山城一中转职广场，熊富贵转职成功，推油师级别 C，30年河东，30年河西，末期中年穷，我老爸终于转职成功了，恭喜恭喜！这可是推油师啊，多少老色批梦寐以求的生活职业啊！就是，要是我老爸能成为一名推油师，我以后肯定会有好多个富婆阿姨。偌大的山城一中转职广场上聚满了男女老少，但这个转职的画风却有些不对，因为在广场上分了3次转职的区域，人群中一大一小2道身影老老实实的站着。大一些的身影如同铁塔一般，浑身肌肉疙瘩，面容刚毅，但并不是一名转职者，而是一个普通人。小一点的身材修长，面容俊秀，妥妥的小正太模样，此时眼中满是思索之色，显然对于即将到来的事情很是期待。这2人正是赶来山城一中进行转职仪式的韩龙、韩阳父子。韩龙看出了儿子的紧张，用那宽厚的手掌轻轻拍了拍韩阳的肩膀：“小阳，慌什么？不就是一个转职吗？看看你老子2次转职失败，不也活得好好的？大不了我们一起去闯码头，总有一天会出头的。”韩龙的安慰让韩阳忍不住翻了个大白眼：“老爸，瞅瞅你说的是人话吗？还闯码头？你咋不搁这血战上海滩呢？上海滩？有这么一个地方吗？完了，跟儿子有代沟了。”韩龙被自己儿子的打趣弄得有些懵逼，不过他也早就已经习惯自家儿子这打小就层出不穷的新词汇，当即在一旁耍宝起来。只不过韩龙并不知道自己的儿子并不是紧张，而是兴奋。毕竟韩阳可不是普通的小孩子，他可是从21世纪穿越过来的大好青年。虽说是穿越到娘胎里的那种，但这16年来的点点滴滴也早就已经让他融入到了这个世界中，只是偶尔还会蹦出几个没人听过的字眼。16年的朝夕相处，早就让韩阳将眼前这个男人当做了自己真正的父亲。毕竟前世的他只是一个孤儿，这16年韩龙对他无微不至的照顾，也让他体验到了家人的温情。虽然这一世他的家庭依旧不算圆满，从小到大的他只见过自己的父亲，但这并不影响韩龙给他的爱。尤其是今天他的第1次转职仪式，韩龙更是放下手头所有的工作来陪着他，就是怕他太紧张以至于转职失败。都说父爱如山，可韩阳感受到的父爱却很细腻轻柔。这是一个游戏降临到现实的世界，全民进入转职时代已有100年。转职成功的转职者可以像网游一样，靠着刷怪升级、打副本、完成任务，获得所需的资源，让自己变强。唯一不同的是，这个世界每个人拥有3次转职的机会。第1次转职的成功率是3次转职中最大的，越往后转职成功的概率就越低，每隔10年到15年之中可进行1次。此时的韩阳想到了什么，抬头看向韩龙：“老爸，我记得你还有1次转职机会吧？现在时间也正好，要不抓紧去试试？万一你转职成什么牛逼的隐藏职业，那我岂不是能原地起飞？”韩龙闻言脸上表情闪烁，他今年已经40岁了，确实可以进行第3次的转职了。不过他今天过来主要是为了陪儿子，给儿子打气。他已经转职失败了2次，第3次成功的概率更低，他已经不抱什么希望了。想了想，韩龙开口道：“算了吧，我的不着急。”韩阳却是一把将韩龙往外推着走：“赶紧去吧，你一个大老爷们别婆婆妈妈的，你不是总教我不到最后一刻间绝不放弃吗？要勇敢面对，今天的双喜临门就要靠咱爷俩努力了。说不准你在那边还能邂逅自己的第2春，给咱老韩家整个3喜临门呢。你小子，你就不怕摊上个恶毒后吗？”韩龙瞪着眼睛，身体却不自觉地朝着转职区域走去。他一边走还一边不忘嘱咐韩阳：“小杨，放轻松，你老子都给你垫了2次刀了，这次说什么也轮到你转职成功了。要是不成功，咱爷俩就去闯码头。”韩阳闻言同样大声回应一句：“知道了。闯码头？你是龙王，我是战神。”韩阳父子俩脸上露出一抹笑容，这可是他们爷俩特有的交流方式。很快，下一位，韩阳。终于轮到韩阳进行转职仪式了。韩阳深呼吸了一口气，朝着台上走了上去。台上的上空悬浮着一颗散发金光的原石，这正是转职神石。韩阳站在转职神石下屏住了呼吸，说不紧张那是假的。渐渐的，一道柔和的光芒将韩阳笼罩在内，韩阳只觉得全身暖洋洋的，很是舒服。几秒钟后，一道法杖武器印记出现在韩阳的头顶上空。韩阳转职成功，辅助职业牧师级别 C。韩阳闻言心中大喜，成功了，但却是辅助职业，而且这个辅助职业在这个世界里似乎不太受欢迎。而就在此时，本来万里无云的天空突然昏暗下来，狂风四起，乌云很快遮蔽住了天空。轰隆隆，一道道闪电划破天际，这突然的天气变故顿时引起了一阵的惊呼和骚动。这时，一道巨型闪电狠狠地劈落在第3次转职仪式的地方，甚至有一道神圣的龙吟声响起，
震耳欲聋。一时间骚动更甚，所有人的目光都被第3次转职区域发生的诡异现象吸引了过去。我日，天地异象！不知道是谁惊呼了一声，这难道是传说中的神级职业？恐怖如斯，恐怖如斯啊！我山城竟能出如此天骄人物，还是第3次转职？快去看看，我要给他生猴子，生个勾巴！韩阳闻言却是心中一惊，心中竟然隐隐有些猜测，望着第3次转职的区域，脸色惊疑不定。传说中的神级职业，难道真的是自家老爸走了狗屎运？不可能吧！我老爸神级职业。第2章，我老爸神级。第3次转职仪式场地，漫天光芒落下的一刹那，空中骤然飞来数道身影，围观群众甚至还没来得及看清来人是谁，转职成功的韩龙便已经被人带走了。只有负责转职的老师眼中透露着震惊之色。校长，山城城主，这2位大佬竟然亲自过来了。但还不等他震惊，一道传音便是让他差点跪倒在地。此事保密，如有泄露，叛国罪论处。那老师连忙闭紧了自己的嘴巴，就连转职仪式的主持都交给了别人。身为当事人的韩龙也是一脸懵逼，他看着眼前无比陌生的环境，不由问道：你们是谁？听到韩龙的问话，眼前2人这才露出一丝微笑，开口介绍起来。韩龙先生你好，我是山城一中的校长胡海洋，这位是我们山城的城主刘如清。你刚刚在第3次转职仪式中觉醒了神级职业，方便让我们看一下您的数据面板吗？胡海洋的语气中甚至带着一丝恭敬。这就是神级职业的恐怖之处，人类数百年上百亿的觉醒者中屈指可数的神级职业，一旦觉醒就意味着拥有问鼎世界最强者的资格。尽管到了胡海洋这个层次，已经拥有了鉴定术这种超级技能，可他仍旧没有对韩龙使用自己的鉴定术，而是想请韩龙主动亮出自己的数据面板。这种刻在骨子里的尊重，即便他已经是7转法师，也无法免俗。一旁的刘如清也是如此，此刻山城最顶端的2个人物满脸都写着毕恭毕敬。韩龙倒是没觉得有什么，很自然地打开自己的数据面板，一系列的数据直接展示了出来。姓名：韩龙，职业：神龙战士，神级战士职业，天赋：龙神特性，击杀一名怪物永久获得1点自由属性，每次升级获得全属性3点，自由属性点2点。等级1 01000，属性：力量20，体质20，速度20，精神25。装备无。技能：龙吼，群体控制技能，对100米范围内目标造成等级1分钟晕厥及全属性10点伤害，愈战愈勇。职业专属被动，与怪物战斗期间每3分钟获得10%全属性加成，对怪物伤害提升10%。物品无。看到韩龙的属性面板，胡海洋跟刘如清顿时呆愣原地，胡海洋更是狠狠给了自己一巴掌，啪的一声，反倒是把韩龙吓了一跳。胡校长，你这是做什么？胡海洋连忙躬身，韩先生，请您在这稍等一下，这件事情事关重大，我必须向上面汇报。随后胡海洋看向刘如清，刘城主，马上下令终止转职仪式，山城进入1级戒备，不，进入特级戒备状态。切记，这一切都要在暗中进行，一定不能让有心之人得知这件事情。刘如清脸上露出认真表情。胡海洋也打开了山城一中建校以来从未使用过的特殊联络通道，将韩龙的一切相关情报全部的交了上去。仅仅片刻功夫，通讯那头便是传来声音：龙战大人将会在1分钟后通过大传送术抵达山城一中，请胡海洋同志保持最高戒备。龙战大人，大传送术。听到名字的一瞬间，胡海洋整个人都傻了。龙战，龙国唯一一个以战封神的职业者，手下雄兵悍将无数，更是被龙国政府授予国家级唯一称号国之利剑，而且他还是全世界仅有的50名10转职业者之一，凭借强悍的实力登顶世界排行榜，是真正当之无愧的龙国战神。这样的人物竟然会来他们山城，而且大传送术那可是只有10转以上的法师，而且至少是极为稀有的空间系法师才能掌握的特别技能，稀有程度甚至堪比龙战。仅仅只是韩龙的一个数据面板，竟然就引来这么多的大人物。胡海洋差点一个站立不稳摔在地上，要不是韩龙眼疾手快，恐怕胡海洋就要出洋相了。被韩龙扶起来，胡海洋才是满脸严肃的开口：韩先生，请您做好心理准备，接下来要来的可是一位大人物，有这位大人物在，您的安全就有保障了。胡海洋话音未落，一道炫彩光芒便是在他们房间之中亮起，紧接着2个中年男人便是从法阵之中走了出来，其中一个脸上有着刀疤的男人扫视一圈后，看向胡海洋身边的韩龙：你就是韩龙，职业神龙战士？韩龙有些茫然的点了点头。很好，我叫龙战，从现在开始，你将成为我的弟子，
由我来负责你以后的一切。龙战声音如同尖刀一般，不是刺耳，而是充满着无比锋锐的杀气。韩龙一怔，连忙开口：什么意思啊？难道我得离开山城？龙战眉头一皱：怎么，胡校长没跟你说吗？一旦觉醒神级职业，你的安全将直接由我们龙族的人负责，自然是需要跟我们一起去龙族的总部，也就是龙国的首都京都城。胡海洋连忙抹了一把头上的汗珠，开口解释：龙战大人，这些还没来得及跟韩先生解释，毕竟是神级职业，我们还没来得及。胡海洋话音未落，龙战便是再次开口：现在知道也不算晚，反正他的生活起居都由龙祖负责，自然也不需要收拾行李。空间法阵持续的时间不长，抓紧跟我们走吧。龙战话刚说完，韩龙直接摇头：不行，我儿子还在进行转职呢，我要是走了，就没人照顾我儿子了。龙战眉头再次皱起，看向胡海洋道：你放心，你儿子胡校长会照顾好的，有什么需要说的，到了地方给你儿子打个电话就行，走吧。不行，走之前我得见见我儿子，说几句话。韩龙有些着急，并不愿意和龙战马上离开。龙战有些无奈，看向了胡海洋。胡海洋顿时心领神会，马上就跑了出去。很快，突然被校长带来的韩阳看到韩龙后有些惊疑：老爸，你怎么在这里？发生了什么事情？不等韩龙开口解释，一旁的龙战先开了口：时间紧迫，长话短说，你父亲韩龙觉醒了神级职业，现在他的安全将由我们龙组全权负责，也就是说，你父亲要跟我们去京都城。韩阳闻言愣了一下，然后卧槽！第3章，老爸，这小子不会是你的私生子吧？韩龙挠挠头，现在看来好像是这么回事。小杨，爸爸不！韩龙话还没说完，韩阳便是一巴掌拍在他的肩膀上。老爸，行啊，你那可是神级职业啊，咱们家这可真的是双喜临门了。韩龙一愣，怎么，你都觉醒了神级职业，你儿子我觉醒一下不过分吧？韩阳咧嘴一笑。龙战也是使用鉴定术鉴定了一下韩阳的信息，发现只是一个普通的牧师职业后，失望的摇摇头。他还以为韩阳也觉醒了不得了的职业呢，可惜了，只是一个普通职业，而且还是牧师这种最为普通的辅助职业。但凡韩阳能够觉醒一个强力一点的战斗职业，他都能动用特权将韩阳一并带回京都城。只可惜韩阳并没有那么好的运气。韩龙也发现了龙战的反应，当即明白自己儿子觉醒的肯定是普通职业。只不过韩龙心中却是打定了主意，回头看着龙战开口：这位大人，我能不能不去？不行，不行。这一次韩龙的话还是没有说完，便被接连2声拒绝。发生的一个是韩阳，另一个则是龙战。韩阳满脸严肃地看向韩龙：老爸，你觉醒的可是神级职业，去京都城才能更好的发展，更何况我也已经觉醒成了职业者，不用你担心的。龙战也是微微点头，对韩阳投以赞许的目光。而且你留在你儿子身边，反而会给你儿子带来莫大的危险。神级职业跟普通的隐藏职业不一样，一旦让有心人得知，到时候受到威胁的就不只是你，甚至是你的家人，都会被敌人当作威胁你的工具。龙战还是第一次一口气讲这么多话，他能看出眼前这个觉醒神级职业的男人对自己这个唯一的儿子极为看重，要是不解释清楚其中厉害，怕是会弄巧成拙。世人只知道神级职业天赋无双，极其稀有，却也不知道这其中隐藏着多么大的凶险。一个神级职业者可以说已经提前预定了世界最强者的席位，甚至有可能直接改变当前的世界格局。当然，一切的前提是他能成长起来。想到这里，龙战再次开口：放心，你儿子这边我会负责安排专门的人来保护他的安全，并且帮助他快速成长起来。你现在的唯一目标就是变强，只有你变成强者，才能守护你想守护的人。龙战说这句话的时候，眼中闪烁着一些莫名的意味，仿佛是被眼前这一幕勾起了什么伤心事。韩阳也在一旁趁热打铁：就是老爸，你都这么大的人了，怎么连这点事情都看不明白？你就放心去吧，你儿子我等着你变成世界最强，然后让我安心啃老。韩龙眼睛一热：行，小杨，你等着我。龙战冲着韩阳微微点头，随后抓着1步3回头的韩龙走进了传送阵。光芒闪烁间，二人的身影便是已经消失在了原地。送走韩龙之后，韩阳的眼中闪过一丝落寞，但很快便是消失不见。真没想到，我老爸竟然是传说中的神级职业者。一旁的胡海洋看到韩阳的表情，走上前来，轻轻拍了拍韩阳的肩膀：你就放心吧，龙战大人可是咱们龙国数一数二的大人物，你父亲肯定很快就能成长起来的。我跟你父亲年纪也相差不大，你以后就叫我胡叔，我跟你父亲一样叫你小杨怎么样？韩阳点点头。胡海洋见跟韩阳关系拉近，当即再次开口：
小杨你也已经觉醒了职业，不如就让胡叔来给你安排一个导师。韩阳听到这话，顿时两眼冒光。导师？要知道，在如今的龙国，一旦成功觉醒，那就意味着踏上了独立自主的行列，一切都要靠自己。除了一些特殊职业者或者隐藏职业者会有导师带领升级，普通职业者只能凭借自己的能力去刷怪，升级速度慢得令人发指。但到了他这，校长竟然要主动给他安排导师，老爸变牛逼的红利这么快就吃上了吗？韩阳的反应也正在胡海洋的预料之中，当即点头。走，我带你去见见你的老师，不过关于你父亲的事情，记得千万不要跟任何人说，哪怕是你的导师也不行。韩阳重重点头，刚刚的阵仗自然也让他明白了自己老爹是神级职业者的事情要保密，自然也不会乱说，毕竟他也是很惜命的。在胡海洋的带领下，韩阳很快就来到了一个办公室前。胡海洋带着韩阳走进去，一身着 OL 职业装，戴着黑框眼镜的黑丝大美女正慵懒半躺在沙发上，傲人曲线更是一览无余。胡海洋顿时尴尬的干咳一声：“胡灵儿，我是让你来这躺着的吗？”胡灵儿头也不回，伸出白嫩如玉的手摆了摆：“爸，你好烦人啊！我这没什么事情干，你总不会说今年的学生里出了个什么好苗子吧？”胡海洋脸上顿时有些挂不住：“胡闹！一天天没个正形，赶紧起来，我给你带来一个学生。”胡海洋话音刚落，原本还在沙发上躺着的胡灵儿顿时跳了起来，一个眨眼的功夫便是来到了韩阳的面前。胡灵儿上下打量着韩阳，指着韩阳开口道：“他不是个牧师职业吗？”胡海洋再次干咳一声：“你管人家什么职业？反正人我已经带到了，从现在开始你就是韩阳同学的导师，好好教他。”教训完胡灵儿，胡海洋又是换上一副和蔼可亲的笑容，看向韩阳：“韩阳同学，我女儿可是3转法师，而且还是隐藏职业的爆炎法师，要不是性子太跳脱，我这校长之位也早就交给他了。有他在，你尽管放心。”韩阳微笑的连连点头。隐藏职业3转爆炎法师啊，那可是法爷之中最顶级的火系法师啊！如今竟然成了他的导师，老爸的这波红利可真是太香甜了，而且还是校长的女儿，最关键的是个大美人。就在胡海洋嘱咐韩阳的时候，胡灵儿却是凑了上来，摸着韩阳的脑袋看向胡海洋：“老爸，这小子该不会是你背着我妈在外面的私生子吧？”第4章1天30集。韩阳还未回应，胡灵儿的脑袋已经挨上了来自父爱的暴力。“你胡说什么呢？你爹我是那种人吗？”胡灵儿顿时眼泪汪汪。“可是电视剧里都是这么演的啊，先叫叔叔，后叫爸爸。”胡海洋翻了个白眼，拉过韩阳：“这是我一个朋友的儿子韩阳，你可别在人家面前耍宝。只要你能带他升到100级，完成2转任务，前2天你看上的那本技能书我就买给你。”胡灵儿瞬间两眼冒光：“哎呀，我就知道老爸你对我最好了，你放心吧，我肯定快让他升级。”胡海洋又从随身背包中取出一个晶石模样的物品，交给韩阳：“小杨，这是统御水晶，有了这东西，你才能跟灵儿组队，就当是胡叔给你的见面礼了。等你升到100级的时候，胡叔再送你一个好东西。”韩阳接过统御水晶，眼中有金芒闪过。在这个世界，所有玩家只能跟等级相差不到10级的玩家组队，唯有他手中这名为统御水晶的东西，才能让人跨等级组队。只是这玩意价格奇高，一颗在联盟市场就要卖数千万信用点。如今胡海洋就这么送给了自己，哪怕是因为他父亲的原因，也让韩阳在心里默默记下了胡海洋的好。随后胡海洋又跟胡灵儿交代了一些事情，便是匆匆离开。学校里出了一个神级职业，他也是有很多工作要处理。等到胡海洋离开，胡灵儿才是摩擦着下巴看向韩阳，毫不避讳地伸出白嫩小手：“小杨弟弟，放心跟着姐姐混，不就是100级2转吗？姐姐保证让你在1个月之内升到100级。”韩阳握住胡灵儿的手，嘿嘿一笑：“谢谢灵儿姐。”胡灵儿微微一笑，大方道：“不客气，以后姐姐罩着你。”剧毒你找副本外，一群2转玩家正聚集在副本之外招募队友，也有一些人在售卖一些副本中能够用到的药剂，或者是装备技能书之类的东西，俨然一副闹事之景。胡灵儿那一道靓丽的身影，很自然而然地吸引了在场所有人的目光。当他们看到胡灵儿背后的韩阳后，眼中纷纷流露出羡慕之色。韩阳身上并没有装备，一看就是新手，而这里是2转玩家才能来的特殊副本，他们自然秒懂。又是一个现充，有人带着升级就算了，竟然还是这么漂亮的一个妹子带，这怎么能不让人眼红呢？胡灵儿没有在意周围的目光，专心给韩阳讲解剧毒你找副本的情况。“小杨弟弟，剧毒你找副本虽然怪物不算太密集，但是每一只怪给的经验都非常高。不过这里毕竟是100级的副本，我如果进去的话，属性会在一定程度上被压制，小怪我倒是能秒杀， BOSS 估计会费点劲，但是这里正好适合给你快速升级用。今天姐姐先带你刷几次这个副本，等你50级1转之后，再带你去其他的副本刷。”韩阳微微点头。
狐狸儿笑眯眯的继续道：“当然，带你来这剧毒泥沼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什么？韩阳被勾起了兴趣。你的职业技能书还有套装，只有在剧毒泥沼才能刷得出来。山城市附近的副本，每一个都有特定的掉落物品，而剧毒沼泽之中掉落的职业技能书和装备，基本上都是辅助职业的。只是职业技能书的掉落概率非常低，要是刷不出来，就只能在联盟市场上找机会购买了。放心，姐姐既然要带你，就不可能只带你等级。哪怕你是个牧师职业，姐姐也要让你做牧师职业里最大的奶爸。韩阳微微一笑，没事，技能书不着急。韩阳风轻云淡，似乎对技能书并不是很在意。毕竟他家老爸可是堂堂的神级职业，到时候手指头缝里随便露点东西出来，也能把韩阳武装到牙齿。狐狸儿正准备带着韩阳去副本入口开启副本，一个颜值跟狐狸儿相差无几的女人迎着他们走了过来，开口就是刺耳的嘲讽：“哟，狐狸儿，几天不见，你这是又换了个新男朋友？准备多久换下一个？”那女人一边嘲讽狐狸儿，一边看向狐狸儿身边的韩阳，眼中蓝光一闪，很明显是用了鉴定技能。看到韩阳只是一个牧师职业后，更是冷笑连连。牧师？还是刚刚觉醒的废物？人倒是长得挺俊俏的，只可惜是个纯纯的废物。狐狸儿，你这眼光是越来越差了，光长得好看有什么用？韩阳听闻，脸上有些愠怒。这女人不是疯了吧？好好的上来就骂人，她又不是主角，怎么会有这种狗血的事情发生在自己身上？难不成是沾染了老爸的主角气息，才会拉到这么脑残的仇恨？狐狸儿听到那女人的嘲讽，不怒反笑，一把将还在懵逼状态中的韩阳拽到怀里。韩阳还正在长身体的时候，个头比狐狸儿稍微矮了那么一点，被这么一拽，更是有些站立不稳，一张脸直接埋进那沟壑之中。狐狸儿自然也感觉到了那异样的感觉，脸色不由得有些微微发烫，但还是硬着头皮开口：“钟秀，老娘乐意找谁就找谁，你管得着吗？更何况我小杨弟弟可是会成为最强牧师的男人，不比你家给你找的那个废物少爷好多了。论长相，论气质，论理想，你们家那个废物哪里比得上我们家小杨？”狐狸儿越说越来劲，但手上却是因为害羞的缘故，将韩阳抱得更紧。韩阳直觉一阵窒息，幸福的快要过去了，连忙用手不着痕迹的轻轻杵了一下狐狸儿。狐狸儿这才反应过来，连忙拽着韩阳直接走进了副本传送门，丝毫不理会钟秀在背后歇斯底里的谩骂。狐狸儿，你找死！进入副本之后，狐狸儿才是松开了韩阳，脸色唰的一下变得通红，说话也是略微带了点结巴。小杨弟弟，你没事吧？韩阳摇摇头，脸上还带着狐狸儿身上的香气，忍不住耸了耸鼻子。这小动作看得狐狸儿更是害羞不已，连忙岔开了话题。那钟秀就是一个疯女人，你不用管她，我们现在的任务就是要抓紧一切时间升级。我那技能书可还在等着我呢。狐狸儿的眼中闪过兴奋之色。韩阳也没多嘴，老老实实的跟在狐狸儿身后蹭经验，有机会吃豆腐也是挺香的。早在进入副本之前，狐狸儿就已经把韩阳拉入了小队之中，小队的经验分配模式也调整成了平均分配。毕竟如果是贡献比例分配的话，恐怕韩阳到死也升不了多少级。剧毒泥沼之中基本都是蛤蟆类的怪物，狐狸儿指着不远处一对100级的怪物，对着身后韩阳道：“韩阳弟弟，看好了，这可是姐姐的拿手绝技火焰风暴。”随着狐狸儿的施法，一道巨大的火焰龙卷风在蛤蟆群中骤然出现。那原本还分散在四周的怪物，在龙卷风出现的一瞬间，便是被龙卷风全部吸了进去。强大的火焰让空气都变得灼热异常。韩阳满脸震惊地看着自己眼前跳出来的消息：你的队友击杀100级剧毒蛤蟆，你获得经验值1万点。你的队友击杀100级剧毒蛤蟆，你获得经验值1万点。你的经验值达到升级要求，等级提升至5级。你的经验值达到升级要求，等级提升至15级。韩阳眼睛瞪得像铜铃，这就是传说中的法爷吗？简直碉堡了好吗？这升级速度15级都是一眨眼的功夫。狐狸儿说1天之内升到30级，恐怕都是有些保守了。这一天不得直接干到50级一转吗？第5章 Boss， 让我来摸。狐狸儿看到韩阳诧异模样，顿时笑颜如花。怎么说，姐姐这拿手绝技还不错吧？韩阳连连点头，太牛了，什么时候才能变得这样牛？狐狸儿笑着拍了拍韩阳的肩膀，你是个牧师职业，输出方向不太适合你，但是姐姐我肯定让你成为同等级最大的奶。韩阳略微有些失望，毕竟谁都有一个当输出的梦想啊，只可惜觉醒职业这种事情是没有办法改变的。韩阳很快便调整好了心态，既来之则安之，反正他老爸可是神级职业，他这即便是个辅助职业，也肯定可以变成最屌的那批辅助职业。
胡灵儿一手爆炎魔法，使得出神入化，很快便是带着韩阳来到了副本 BOSS 门口。韩阳的等级也从一开始的1级提升到了28级，只差一点经验就能升到29级。胡灵儿喝下一瓶用来补充魔法的药剂，开口嘱咐道：“小杨弟弟，一会儿你记得跟在我的身后，这副本的 BOSS 有点不太好打，这货会在血量低的时候释放范围技能，要是一个不小心，可能会被那东西直接秒杀。等你等级高一点，就能轻松一些了。”韩阳连连点头，他前途一片大好，可不想早早夭折。等胡灵儿补充好状态后，二人推开 BOSS 房间的大门，径直走了进去。胡灵儿在前方释放着魔法护盾，韩阳则是老老实实的跟在胡灵儿身后。二人刚一进入 BOSS 房间，便是看到一个体型硕大的蛤蟆正懒洋洋地趴在房间中央，周遭更是满满的泥沼，上面散发着幽幽的绿光，让人丝毫不怀疑踩上去就得死。韩阳还是第一次近距离的看到怪物，忍不住咽了口唾沫。怎么说，这东西长得够丑的吧？韩阳点点头，放心，一会儿我开打之后，你要注意走位，不要被 BOSS 的技能命中，给我2发技能的时间，我就能弄死他。好的，灵儿姐。韩阳答应一声，找了个好位置躲了起来。胡灵儿则是吟唱起了魔法咒语，开始对前方的蛤蟆 BOSS 进行攻击。和刚刚那种瞬发的攻击不一样，胡灵儿这次准备释放的技能是一种需要吟唱咒语才能释放的技能，通俗一些来说，就是有一点技能前摇。随着胡灵儿的不断吟唱，韩阳能够明显感觉到空气中的灼热感似乎变得更加严重起来。而在那蛤蟆 BOSS 的头顶，一颗硕大的火球缓缓形成。等到那火球形成，已经俨然一副小太阳的样子，胡灵儿娇喝一声：“赤炎天火！”那火球便是瞬间朝着蛤蟆 BOSS 砸了过去。一直在睡觉的蛤蟆 BOSS 也终于在此刻被吸引到了仇恨，冲着胡灵儿便是冲了过来。但是胡灵儿的赤炎天火已经狠狠地砸在了他的身上，火球带着炽烈的温度瞬间将那只蛤蟆包裹起来，空气中一股肉体被烧焦的臭味席卷而来。胡灵儿没有停下，而是一边跑动一边开始吟唱下一阶段的技能魔法。这就是法师职业的短板之处，虽然他们都拥有强力的输出，但是这些强力输出的技能大多都需要一定的时间进行吟唱，甚至有些技能都不能在移动中进行吟唱。就比如刚刚胡灵儿施展出来的赤炎天火，但是这种技能最大的好处就是伤害值巨高。韩阳躲在一棵大树后面，亲眼看着那 BOSS 的血量瞬间下了1多半。爆炎法师之威，恐怖如斯。只不过那蛤蟆在硬吃了一招攻击之后，竟然蹲在原地开始蓄力起来，一张大嘴疯狂地吞吐着空气中的毒气，腹部更是高高隆起。韩阳见状瞪大了双眼，当即学着胡灵儿的样子跑动起来。毕竟胡灵儿一早就交代过他要躲开这 BOSS 的技能。那 BOSS 虽然并没有瞄准韩阳这边，但韩阳光是看着 BOSS 的样子就知道这一次肯定是个大招，而且还是胡灵儿刚刚说的范围攻击，这要是不躲开点，怕是要交代在这。随着韩阳胡灵儿的跑动，那 BOSS 也是终于释放出了自己的大招，一团团巨大的毒液从他的口中喷射而出，宛如连珠炮一般，凡是被那毒液沾染到的地方纷纷开始腐蚀起来，就连韩阳刚刚躲避的那棵大树都已经被毒液彻底腐蚀融化。韩阳不由松了口气。与此同时，胡灵儿的第2发技能也终于凝聚完毕，同样的灼热再次出现，胡灵儿的手中已经出现了一颗深黄色的火球。光是感受那温度，韩阳就知道这一招的威力肯定十分巨大。在火球脱手之后，直直朝着那蛤蟆 BOSS 冲了过去，附近那些喷射而出的毒液弹甚至都还没飞到韩阳他们这边，就已经被炽烈的温度彻底蒸发。胡灵儿也是停在了原地，看着已经跑到自己身边的韩阳，脸上露出笑容。好了，小杨弟弟，现在已经不用躲了，看我的火球再飞一会儿。韩阳闻言也是站在原地，静静地看向蛤蟆 BOSS 的方向。此时已经是看不太真切，火焰的温度将毒液蒸发的同时，也将整个 BOSS 笼罩起来。韩阳只能皱着眉头，眯着眼睛看向深处。随着轰隆一声巨响传来，火球精准无误地命中蛤蟆 BOSS。胡灵儿满脸得意地打了个响指 ，Bingo， 搞定。下一刻，韩阳的眼前浮现出 BOSS 的击杀信息，恭喜，您的小队已经击杀 BOSS 蛤蟆大王，剧毒泥沼副本已完成通关，请前往 BOSS 所在地开启通关宝箱。韩阳咽了口唾沫，好家伙，说2招就真是2招。韩阳现在终于明白为什么人人都想当法爷了，行走的炮台是真的没说错啊。胡灵儿似乎很满意韩阳的惊讶，拍了拍韩阳的肩膀道：“小杨弟弟，这是咱们杀的第1只 BOSS， 要不这 BOSS 尸体你爱摸？”韩阳闻言微微一怔，在这个世界一直都有一条不成文的规定，那就是怪物尸体谁击杀的谁来摸。韩阳没想到胡灵儿竟然把这个机会直接让给了他。不过想想胡灵儿之前说的这个副本只掉落辅助职业的东西，韩阳心中不由一暖，点点头，走到 BOSS 尸体旁边，没有理会一边的通关宝箱，而是直接将手伸到了 BOSS 的尸体上。
随着一阵耀眼的金色光芒亮起，狐狸儿惊讶地捂住了自己嘴巴。金色。第6章，卧槽！金色传说，金色传说！狐狸儿惊呼出声的同时，韩阳的眼前也跳出了一条字样：恭喜，你获得传说级职业技能书神域之光。韩阳顿时瞪大双眼，卧槽！职业技能书神域之光，而且还是传说级的，这尼玛是扣了自己多少年的寿命啊！狐狸儿满脸欣喜，看向韩阳开口问道：小羊弟弟，刚刚获得什么技能啊？让姐姐看看。韩阳没有犹豫，直接将那本传说级技能书拿了出来。狐狸儿看到那本名为神域之光的技能书后，顿时瞪大了双眼。卧槽，小羊弟弟，你这运气也太好了吧！这神域之光不仅是传说级的技能，而且还是你们牧师职业里最难掉落的职业技能，好多已经3转4转的人都没有这技能呢。真的吗？韩阳眼前顿时一亮。那当然，这神域之光可是你们牧师职业最核心的技能，技能效果你学了就知道了。狐狸儿眼睛一眨，卖了个关子。韩阳有些犹豫，随后还是将技能书推到了狐狸儿的面前。灵儿姐，这技能书还是你拿着吧，如果是这么稀有的技能书的话，那一定很值钱，你都已经带我升级了，这技能书我是万万不能再要的。韩阳虽然也很想要这技能书，但他也知道，要不是狐狸儿带着自己来刷剧毒泥沼的副本，怕是他也会跟那些人一样，3转了也报不到这个技能书。所以他在短暂的犹豫之后，还是将技能书推给了狐狸儿。狐狸儿看到韩阳的反应，也是不由得愣了一下，旋即笑了起来。小羊弟弟，你还真是跟别人不一样，不过姐姐既然说了要让你成为牧师里最厉害的，那就一定不是随口说说的。这技能书你拿着吧，虽然这玩意的价值的确很高，但是你姐姐我还看不上这一点，更何况学了这技能书，小羊弟弟以后在副本里也就能帮上姐姐我了呀。狐狸儿将神域之光的技能书推给韩阳，为了不让韩阳犹豫，甚至还煞有其事的开口：你该不会想让姐姐食言吧？看着狐狸儿的坚持，韩阳也不再犹豫，直接接过技能书，选择了学习。韩阳眼前冒起一道金光，那技能书便是化作一道流光钻进了他的身体，紧接着眼前浮现出一抹字样：恭喜，您已学会传说及技能神域之光。同时还有着一股信息流进韩阳脑海。神域之光瞬间释放类辅助技能，对目标施展治疗之光，立即治疗目标 30% 生命值，在10秒内持续回复目标 30% 的生命值，增加所有抗性 10%， 增加移动速度 10%， 持续回复期间所有伤害降低 30%， 消耗 30% 魔法值，冷却时间2分钟。看到这技能效果，韩阳才是终于明白为什么狐狸儿说这技能是他们牧师职业的核心技能。不仅仅是瞬发技能，而且还自带持续回复、抗性增加等增益状态，还有减伤 buff。 最重要的是，这技能还是百分比回复，也就是说可以忽略等级差，直接让辅助跃升成为最重要的存在。韩阳此时也明白过来，这本技能书的价值绝对不是狐狸儿口中所说的一点点，这种所有牧师职业都要抢破脑袋的技能，价值之高怕是不是能用价钱来衡量的存在。韩阳看向正微笑看着自己的狐狸儿，心中感激更甚。狐狸儿拍了拍韩阳的后背，开心地笑了起来。好了，小羊弟弟，现在你的身价要比姐姐都要高了，我倒要看看以后谁还敢说你是个废物。接下来只要把你的等级提升上来，完成转职任务，你绝对会成为咱们龙国最炙手可热的奶妈啊，不是奶爸。听到这话，韩阳也是微微一怔，还是实力限制了他的想象力，他不由得开口问道：灵儿姐，我能问一下这技能书值多少钱吗？狐狸儿微微一笑，伸出一根手指：1000万。韩阳呆了，狐狸儿却是摇了摇那根手指。韩阳不由得倒吸一口凉气，难道是1个亿？韩阳只感觉自己的呼吸都有些不太顺畅起来，但狐狸儿却仍未说话，继续摇了摇那根葱白如玉的手指。韩阳彻底呆了，他是真想不到了，只能开口道：灵儿姐，我是真猜不到，你还是直接告诉我吧。狐狸儿嘻嘻一笑：我的意思是，这技能书无价无市，是属于那种不可多得的珍宝，真要换算成钱的话，谁也不知道多少钱。毕竟这技能全国也就只有那么2-3个牧师职业拥有。韩阳惊讶地看向狐狸儿，他的脑海中冒出3个人选。狐狸儿重重点头：没错，就是那3个人，牧师公会的3大顶梁柱。韩阳倒吸一口凉气，这……狐狸儿顿时笑着拍着他的肩膀：好了，学都学了，你就只管升级，兴许以后姐姐下副本还要你这个大大的奶爸带呢。谢谢你，灵儿姐。韩阳冲着狐狸儿露出了迷人的微笑，除了以身相许，他实在是想不到要怎么来感谢狐狸儿了。对方给他已经不是简简单单一本技能书，而是一道真正能够成为最强牧师的通天坦途。狐狸儿却是不以为意，答应了要好好照顾你，
姐姐断然不会食言的。不过这件事情你还是得保密一点，千万不能让人发现，要不然的话，可能有些心怀不轨之人会对你下黑手的。这也是我让你现在就学习的主要原因。要是你揣着这技能输出去，万一走漏了风声，别说是你了，就是我都可能要遭人暗害。所以你也算是帮了姐姐一把。韩阳连连点头，他当然知道胡灵儿这话只是为了安慰他，但他也明白现在自己的重要性。随后胡灵儿又是从随身背包中拿出一道文章模样的东西交给韩阳。小杨弟弟，这东西能帮助掩盖你的数据面板，只要不是高出你100级的人，就无法通过鉴定技能鉴定你的属性。但是我们短时间内怕是不能离开这里了，至少也得等你升到100级才行。放心，我会叫我老爸给你来送转职卷轴的，而且以你的运气，说不定在这剧毒你找就能刷到你需要的一转职业卷轴呢。第7章，运气太好，要啥来啥。韩阳微微点头，胡灵儿的担忧他自然也明白。看着那通关宝箱，胡灵儿摸了摸自己的下巴。小杨弟弟，要不这宝箱你也来开？韩阳有些不好意思的摸摸头。灵儿姐，这不好吧？胡灵儿却是丝毫不在意。你开吧，姐姐我的运气可是不太好，我这些技能基本都是从联盟市场上买的，可是花了不少钱呢。说到这里，胡灵儿忍不住扶额叹息，她这运气差的倒是也在山城的圈子里有些名气，钟秀甚至为此还专门送了她一个黑寡妇的外号。所以在看到韩阳摸了个 BOSS 都能摸出传说级技能，他才是反应那么大。韩阳听到这话，也只能走到通关宝箱前，将自己的手伸到了通关宝箱上，确认开启的同时，这次倒是没有金色光芒亮起。胡灵儿见状，不由得松了一口气。要是韩阳真的能再开出一个金色传说，那他可就真的要被气死了。只不过韩阳的脸色却是不太好看。胡灵儿见状，满脸笑容的拍着韩阳肩膀，出言安慰：好了，小杨，传说级技能本来也就难出，多少人一辈子都开不出来一个传说级，你也不用太难受，开不出好东西才是常态。但是胡灵儿话音未落，便是看到韩阳手中捧着的一份卷轴，安慰的声音也戛然而止。胡灵儿满脸诧异的看着韩阳，咽了一口唾沫道：小杨，你该不会说这份卷轴就是你要用的一转职业卷轴吧？韩阳闻言有些尴尬的点点头，同时将自己手中的转职卷轴信息分享到了队伍频道之中。胡灵儿看着那队伍频道之中的一转牧师卷轴，满脸愤慨的仰天狂怒，怎么会有这样的人啊？要啥来啥。韩阳满脸不好意思的摸着自己的脑袋。刚刚他打开通关宝箱之后，除了有100枚金币，还有一份专属于牧师的一转职业卷轴，所以他的脸色才是不太好看。毕竟这种如同欧皇一样的运气，对他而言，脑海中的第一反应就是这又得花多少寿命啊。正所谓玄不改非，刻不改命，唯有欧皇用了一命又一命。韩阳对此深信不疑，毕竟前世的他也是飞皇中的一员，眼红了无数次那些欧狗。如今没想到，韩阳长叹一声，人啊，终归是要成为自己曾经最讨厌的模样。胡灵儿按着自己的额头，一手放在韩阳肩膀上，郑重地对着韩阳道：小杨，我决定了，以后姐姐负责嘎嘎乱杀，你负责嘎嘎开宝箱。你这运气简直没谁了，有你这运气在，说不定姐姐的核心技能就要指望你了。韩阳连连点头，灵儿姐放心，就交给我吧。胡灵儿又是看了一眼韩阳手中的转职卷轴，有些不甘地打开房间入口，选择再刷一次剧毒泥沼副本。如今韩阳的等级已经达到32级，只要再刷一次副本，就能升到50级，使用一转卷轴了。韩阳同样也满是期待，毕竟一转的时候，他就有机会进行再次转职。虽然同样只有辅助职业可以选，但是万一能有一个牛逼的隐藏职业，那他就真的能起飞了。只不过这种概率非常低。人类联盟经过几百年的测试下来，已经基本证实了第一次觉醒时转职隐藏职业的概率最高。后续的转职，除非是有特殊的转职卷轴或者运气爆棚，才能有特殊职业转职。但是无论如何，都不如第一次转职就成为隐藏职业的人上限高。韩阳笑眯眯地跟胡灵儿再次进了副本。这一次，胡灵儿同样是一路秒杀，韩阳的等级也再次飞速提升。而且这次因为有韩阳神域之光维持血量，他们通关的速度更快了。还是刚刚的 BOSS 房间门口，胡灵儿往嘴里一边灌蓝药补充蓝量，一边盯着韩阳。小杨，这下感觉到有核心技能的好处了吧？之后就算没有姐姐，你也能随时找到队友。不过最好是等级再升高一些再找队友，你那个技能太过于稀少，遇上不怀好意的人怕是很麻烦。不过你也别太在意，姐姐也有认识的人，等你3转之后跟姐姐一起去眼馋死他们。韩阳点头，他也同样很开心，毕竟能够在前期就拥有一个传说级技能，这样的运气可不是谁都能有的。同时韩阳也看向了自己的等级，此时的他已经升到了48级，还差2级就能达到50级，迎来自己的一转职业。不过韩阳还是有些不甘心，
毕竟他手上的一转卷轴只是最普通的一转牧师，就算转职成功之后，也最多是提升一点属性。要是能爆出更厉害的转职卷轴，那就更好了。只可惜现在的他有神域之光这一逆天技能，必须要抓紧时间提升等级，否则被一些有心之人用鉴定技能得知的话，会有很麻烦的事情。所以韩阳也只能在内心祈祷一下，希望能在这次的副本中刷出更好的转职卷轴，要不然他就只能先赚了这个普通的牧师了。毕竟一切都要以身家性命为主，而且他总不能让狐狸儿一直陪他在这刷转职卷轴吧。就在韩阳思索之际，狐狸儿也补充完了状态，拍了拍他的肩膀，韩阳便是回神，二人再次走进了 BOSS 房间。只是这一次，韩阳他们刚一踏进 BOSS 房间，便是感受到一股庞大的压力袭来，韩阳顿时满脸骇然，哪怕是一旁的狐狸儿都是面色有些发紧。竟然是变异 BOSS！ 小杨你先别动，我先看看这 BOSS 的属性，要是等级太高的话，我们估计就只能先用返回石离开了。韩阳点头，只是看向那 BOSS 的眼神却是有些灼热。变异 BOSS， 一种极小概率发生的状况， BOSS 的实力会提升3到5倍不止，但同样的 BOSS 所掉落的奖励也会提升非常多。只是如果狐狸儿没有能力拿下那 BOSS 的话，他也只能忍痛放弃，毕竟要是在副本里死了，就真的死了。胡灵儿自然也明白这一点，所以他也没有多废话，眼中蓝芒一闪而逝，已然动用了鉴定技能。第8章，一枚铜币，真飞球，一枚铜币，真飞球。名称：蛤蟆君主，变异 BOSS， 等级200，属性：力量123，体质223，速度112，精神385。技能：神哈吐息，剧毒粘弹，巨蛙弹跳。狐狸儿第一时间将鉴定出来的 BOSS 信息全部发在了队伍频道之中。这 BOSS 有点难打，但也不是完全不能打，幸好是法师型的怪物。狐狸儿看了韩阳一眼，小杨，你说打不打？韩阳微微眯眼，打，当然打了。狐狸儿微笑开口，行，那咱们就打。不过这一次，你可得给我充当一下奶爸角色了。韩阳重重点头，既然决定了要打，狐狸儿没有丝毫犹豫，直接冲着那 BOSS 发动了技能赤炎天火。吟唱魔法咒语的同时，他的另一只手上掏出了一根赤红的法杖。之前打怪的时候，狐狸儿可从来没掏出来过法杖，毕竟普通的小怪，他的属性就足以碾压，自然也用不着法杖这种东西。现在面对变异 BOSS 的时候，狐狸儿也必须得掏出看家本领才行。在法杖的加持下，那 BOSS 头顶的火球愈发巨大，散发出来的温度也灼热异常。要不是韩阳提升了不少等级，属性值也翻了好多倍，而且还跟狐狸儿组了队伍，怕是都扛不住这火球的余温。与此同时，狐狸儿的左手也没有闲着，从背包之中取出一本魔法书模样的东西，轻轻翻动之下，魔法书籍瞬间打开，又是一道灼热无比的赤炎龙卷风从场中升腾而起。双重施法，直到此时此刻，狐狸儿才是拿出了自己全部的实力。赤炎天火与火焰龙卷风双管齐下，朝着那蛤蟆君主猛然冲了过去。狐狸儿在释放完第一次的技能之后，没有丝毫空闲，从背包掏出一瓶魔法药水，扔进口中喝掉的同时，还不忘提醒韩阳准备释放神域之光。紧接着，在魔法值回复的瞬间，狐狸儿左手一翻书页，在二人面前召唤出一道魔法屏障，随后又是开始吟唱起新的魔法咒语。韩阳站在狐狸儿身后，被这一波行云流水的操作看得目瞪口呆。这就是三转爆炎法师的真正实力。韩阳心中不由得升起一丝向往，但他很快便是反应过来，现在可不是想这些的时候。他的目光紧紧锁定在狐狸儿的身上，当先前释放的那2发技能落在蛤蟆君主的身上时，蛤蟆君主一声咆哮，竟是从原地高高跃起，朝着狐狸儿他们这边重重砸了下来。尽管2道技能威力不同寻常，但是在面对这种变异的 BOSS 时，还是力有不逮。BOSS 的血条即便是被2个技能同时命中，也只不过降低了1/3。韩阳此时却是没有太多心思关注那 BOSS 的血条了。在 BOSS 下落的一瞬间，尽管有着狐狸儿的魔法屏障阻挡，但是随之而来的冲击波却是让韩阳有些站立不稳，狐狸儿头顶的血条也在疯狂滑落。韩阳连忙稳住身形，朝着狐狸儿释放了自己唯一的技能神域之光。眨眼间，狐狸儿的血线便是直接充盈起来，浑身上下更是散发着莹莹白光。这正是韩阳神域之光的效果。狐狸儿没有半分懈怠，扔给韩阳一个魔法屏障卷轴之后，便是紧接着释放出了自己的第2个技能赤炎火环。一道明亮的火焰圆圈从狐狸儿身上荡漾开来，将那蛤蟆君主直接推开数米远。紧接着又是一道赤红的火球在狐狸儿手中聚拢，一道火焰龙卷风在场中肆虐，无数的火焰系技能从狐狸儿的手中朝着怪物丢过去。那蛤蟆暴君虽强，但是也被狐狸儿压制的无法反抗。在韩阳神域之光的技能效果结束之前，狐狸儿最后丢出一道魔法风暴，
直接将蛤蟆君主彻底灭杀。狐狸儿这才是脸色发白的停了下来，有些虚弱的开口：“终于搞定了，这破副本的压制是真麻烦。”狐狸儿转过身看向韩阳，脸上露出笑容：“怎么样，姐姐我厉害吧？”韩阳连连点头。刚刚他是真的看到了爆炎法师的强大，那火焰技能在狐狸儿的手中如臂使指，威力更是强大无比。更可怕的还是狐狸儿每一个技能之间的衔接。那变异的 BOSS 蛤蟆君主除了一开始跳出来了一下，后来竟是再也没有释放出来一次技能。狐狸儿这3转爆炎法师的实力真的是杠杠的。不过狐狸儿此时蓝量已经见底，就连血量也是少了一多半。狐狸儿看着韩阳一直盯着自己头顶的血条，再次开口道：“这血条你不用太在意，这玩意纯粹就是3转之前让新人熟悉战斗用的，3转之后的战斗根本用不上这玩意。”韩阳一愣：“什么意思啊？”狐狸儿看到韩阳的疑惑，当即给他解释起来：“刚刚怪物的属性面板你也看到了吧？上面是不是根本没有什么生命值啊、魔法值啊这些东西？”韩阳点点头，他也是有些疑惑，不过刚刚并没有来得及问。狐狸儿笑了笑：“这东西其实说起来比较复杂，但是有一种简单的理解方式，那就是你把3转之前的所有副本都当作游戏来看，3转之后当成现实就可以了。3转之前的所有职业者在进入副本的时候，身体都会被数据化，所以才能在副本中使用返回石这些东西。但是在3转之后，所有的职业者比拼的就不再是那些显而易见的数值，而是对于技能的掌握程度以及各项的属性值。这也是为什么各种隐藏职业要比普通职业更厉害的主要原因。普通职业在升级的时候获得的自由属性点只有2点，基础属性值更是低的吓人，只有可怜的1点。但是隐藏职业只要升1级就能获得至少5点的自由属性点，所以不管是前期还是后期，隐藏职业都要比普通职业厉害得多。韩阳听得连连点头，原来是这么一回事，怪不得刚刚狐狸儿释放技能的时候，他总有一种快要被技能余波弄死的感觉。给韩阳解释完这些事情之后，狐狸儿指着已经被烧成一堆焦炭的 BOSS 尸体开口道：“小杨，你去摸尸吧，看看这次能不能出什么好东西。”韩阳点头，走到 BOSS 尸体跟前，手往上轻轻一放，眼前跳出字样：“恭喜，你获得铜币1枚。”韩阳懵逼了：“卧槽，这就没了？这可是变异 BOSS 啊！”狐狸儿凑到韩阳跟前，看到韩阳手中的1枚铜币，忍不住一拍自己的额头：“我就知道。”第9章，飞球体质狐狸儿。飞球体质狐狸儿。韩阳一脸懵逼：“什么意思啊？”狐狸儿长叹一声：“小杨，这不怪你，是我的原因。我从小到大运气都不是太好，唯一一次的好运气就是觉醒了爆炎法师，但是自从转职之后，我的运气似乎变得更差了。而且最难搞的是，只要我进入副本，很容易就会让副本之中的 BOSS 发生变异，这种变异还不会带来掉落物上的加成，反而只会掉落一个铜币。我本来以为跟你这个运气好的在一块儿能解决这个问题，但是没想到还是不行。”说到这里，狐狸儿又是叹了一口气。韩阳咽了口唾沫，他是听说过飞球，但是像狐狸儿这么飞球的人，他还真是第一次见。狐狸儿沈然一笑：“抱歉了，小杨，姐姐不应该瞒着你，我可以联系我父亲，让他给你重新换一个正常一点的导师。”狐狸儿脸色略显暗淡，韩阳却是丝毫不在意，直接一把抓住狐狸儿的手：“灵儿姐，你这说的什么话？我韩阳是那种人吗？不就是飞球不出东西吗？咱们上次不也出了吗？事实证明，我的存在对你这个飞球体质还是有一定改变的。况且灵儿姐都说了要带我到3转，我可还想着当灵儿姐的专属奶爸呢。”韩阳眨巴眨巴眼睛，直勾勾的看着狐狸儿。狐狸儿面色一红：“你胡说什么呢？”韩阳嘿嘿笑着没说话，同时探手打开了通关宝箱，照例1枚铜币。不过韩阳的等级倒是达到了50级，必须要进行1转才能继续升级。韩阳没有犹豫，直接选择那一转卷轴进行使用。虽然普通的转职卷轴会让他的属性比其他人少很多，但是韩阳作为一个牧师职业，却是根本不需要那些额外属性值。毕竟他的神域之光技能效果完全是根据别人的属性来的，魔法消耗也是直接按照100%消耗的，属性高低对他的影响并不是很大。眼下最重要的还是赶紧升级。随着手中转职卷轴的消失，韩阳眼前顿时多出一道任务面板：一转任务，治疗友军10万点生命值，为友军增加 buff 1分钟，完成该任务即可突破等级上限。韩阳看到这任务，顿时笑开了花。这任务还真是简单，治疗10W的生命值，在他的神域之光强大的效果之下，根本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也就是那个友军增益 buff 要稍微麻烦一些，但也就是10次技能罢了。他的神域之光技能冷却只有2分钟，10次也就是20分钟的事情。韩阳将任务分享给狐狸儿，狐狸儿却是惊疑一声：“小杨，你这个任务怎么这么高的要求？”韩阳挠挠头：“啊，要求高吗？”
韩阳此话一出，胡灵儿才是恍然反应过来。对哦，你有神域之光，这任务对别人而言或许很难，对你却是简单的很。胡灵儿随手打开副本界面，选择再次开启副本的同时，又是从背包中取出2本技能书丢给了韩阳。小杨，你把这俩技能学了，转职任务完成的也会快一些。韩阳接过技能书，一个是魔法屏障，一个是魔力再生，2个都是增益类的技能书。韩阳倒是也不疑惑胡灵儿哪里来的这2本技能书，毕竟胡灵儿本身作为法师也用过这2个技能，估计是之前多出来的。韩阳没有犹豫，直接选择学习。魔法屏障为目标释放一个可以抵挡伤害的屏障，屏障持续30秒，可抵挡精神 0.6 的固定伤害。魔力再生为目标释放增益效果，持续回复魔力330点，持续时间5秒，2个持续性的增益 buff。 不过这技能效果就是有些不够看了。韩阳咂巴嘴巴，胡灵儿似乎看出了韩阳对这2个技能的嫌弃，笑着开口：行了，这俩技能是所有人基本都要学的，虽然效果差了一些，但是随着你等级提高也会有一点提升的。最重要的是这俩东西能让你快点完成转职任务。韩阳点头，紧接着胡灵儿又是带着韩阳刷了一波副本。等2人再次来到 BOSS 房间门口的时候，韩阳已经完成了一转任务，现在距离他觉醒职业也不过就是大半天的光景。韩阳满心激动，这要是换了那些自己升级的职业者，怕是大半年都不一定升到50级。接下来还要完成转职任务，耗费的时间更是海量。这就是上面有人的赶脚吗？真是太爽了。胡灵儿微微一笑，看着已经完成转职任务的韩阳，开口询问道：怎么样，小杨，有没有随机到什么好的职业？韩阳摇摇头，没有，总共就3个职业，一个是耀光牧师，一个是圣言牧师，另一个是神圣牧师，都是普通职业。完成转职任务之后，韩阳眼前已经浮现出一道光幕，因为他用的是最普通的一转职卷轴，所以出现隐藏职业的概率并不是很高，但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毕竟他现在掌握着神域之光这种 bug 级别的技能，也只能舍弃一定程度上的成长，换来更高的安全性。虽然他也想像他老爸一样被当作稀有种子带走，可是牧师职业根本没有这个待遇，毕竟牧师职业实在是太过普通了。龙国最顶尖的牧师职业者也只是8转，没有问鼎世界排行榜的资格，并且龙国大部分职业者队伍宁可多带一个普通职业的输出，也很少会带牧师这种辅助职业的。不过韩阳心中却是清楚的很，牧师这一职业不说是最重要的吧，但却是任何一个团队无法缺少的存在。要知道，在前世的游戏中，奶妈这种辅助职业还是非常吃香的。韩阳的思绪逐渐飘远，直到胡灵儿拍他的肩膀，韩阳才是回过神来。胡灵儿看着发呆的韩阳，没有多问，而是直接根据韩阳的3个职业做起了分析。小杨，这3个职业虽然听起来差别不大，但却是代表了3种牧师体系，我个人比较推荐你选择神圣牧师。毕竟……胡灵儿话音未落，韩阳的身上便是亮起了纯白色的光芒。胡灵儿呆住了。小杨，你做什么？第10章牧师3系魔力属性。牧师3系魔力属性。韩阳挠挠头，转职啊。胡灵儿一拍额头，我还没跟你说这3个职业的区别呢。韩阳嘿嘿一笑，灵儿姐不是推荐我选择神圣牧师吗？我就选神圣牧师好了。韩阳知道，在自己没有得到堪比老爸一样牛逼的职业前，对他来说其实区别都不大。胡灵儿看到韩阳如此信任自己，心中不由一动，但还是脸色一板，故作严肃的开口：不行，你以后可不能这样了，我的推荐只是推荐，你自己还是要有思考的。不过既然你已经选择了神圣牧师，那也已经没有办法了，但我还是得给你讲清楚这3个牧师体系的区别之处。韩阳点头，一副洗耳恭听的架势，其实他也是考虑过才做出选择的，自然不是表面上的直接认同胡灵儿的选择。胡灵儿清了清嗓子，牧师职业是辅助职业中的绝大部分，但是咱们龙国牧师协会根据不同牧师职业进行治疗时的表现，将其划分成了3个大类：顺发型、吟唱型以及治愈型。你刚刚说的那3个职业就分别属于这3个类型。耀光牧师是顺发型的牧师，绝大部分技能都以瞬间释放为主，虽然在治疗量上不如其他2种，但是胜在释放速度快，技能的消耗也要比其他牧师低一些。不过这个类型的牧师职业在龙国是最少的。韩阳倒是微微一怔，有些疑惑的开口：为什么？胡灵儿看勾起了韩阳的兴趣，轻笑一声，开口解释起来：因为在3转之后，顺发型的牧师治疗量压根不够看，更重要的是，因为牧师职业大部分都是普通职业，所以他们跟主战职业之间的属性差距非常巨大。我之前跟你说过，3转之后的职业者属性高低将直接决定实力强弱，也就是说，顺发型的牧师根本跟不上其他战斗职业的速度。本来顺发就是为了能在关键时刻施展治疗，但是速度都跟不上，怎么去给战斗职业治疗？
更何况以顺发型的治疗量，基本上战斗职业一个回合下来，这部分的治疗量就被消耗殆尽了。所以这个职业几乎很少有人会选择，即便还有，也是一些特殊情况的人了。听到这里，韩阳忍不住微微点头。原来是这样。看韩阳明白了，狐狸儿又是继续开口。第二种牧师体系就是圣言牧师这一类吟唱型。你刚刚也看到我吟唱魔法咒语了吧？圣言牧师这一类的职业者，所有的技能都需要吟唱才能施展出来，但是相对应的，这一类的牧师职业，不管是治疗量还是增益状态的持续时间，都要比另外两种类型的高得多。缺点嘛，就是未来的发展路径比较单一。韩阳有些疑惑。单一？狐狸儿点头。没错，圣言牧师的最终归宿只有加入集团军成为军医这一选项。毕竟以圣言牧师的施法前摇，怕是任何一个小怪都能打断他们的施法，下副本基本没人会选择他们。只有加入集团军，在大规模作战中提前为战士们施展各种状态或者进行范围性的治疗，才能有用武之地。听到这些，韩阳不禁有些愕然。那岂不是这一类型的牧师职业也很少？难道牧师职业的大家基本都是神圣牧师这一类型的？狐狸儿却是摇摇头。不，吟唱类的牧师职业者是最多的，牧师职业无法单人完成刷怪的任务，只能依附于大势力或者强者，所以牧师职业中走这一条路的人非常多，甚至可以说龙国将近70%的牧师都是吟唱类牧师。韩阳顿时瞠目结舌起来。狐狸儿笑了笑，没有继续解释，而是笑盈盈地看着韩阳。怎么样，现在后悔了吧？韩阳连连摇头。不，我不后悔。听灵儿姐说完这两个体系的牧师之后，我更喜欢灵儿姐推荐给我的这个职业了。胡灵儿倒是没想到韩阳竟然会是这样的想法，脸上露出一抹惊讶，但很快就被压了下去。胡灵儿看着韩阳，微微一笑道：放心，姐姐我当然不会害你。这个体系的牧师是唯一一个可以拥有攻击能力的牧师职业。听到这话，韩阳的眼中闪过一抹金芒。对于牧师，他其实不陌生，自然知道暴力牧师这玩意。不过韩阳还是问道：攻击？牧师也能攻击的吗？胡灵儿点头。当然，虽然神圣牧师职业的特性是强化治疗效果，但是他的职业特性有一个最厉害的地方，那就是会给职业者的魔力附加神圣属性。神圣属性？韩阳倒是有些好奇。按理说他来到这个世界18年，对于这些东西早应该去了解清楚，但没有办法，他生在底层，有些东西不是他想知道就能知道的。胡灵儿没有继续解释，而是伸出白嫩的右手，一抹沾染着赤红的火焰瞬间在手中升腾而起。这就是属性。我先前也跟你说了，咱们职业者3转之前是游戏，3转之后才是现实，这魔力属性便是3转之后才会展现出来的一种力量。姐姐我是爆炎法师，我的魔力就是炎属性的，比起一般的火属性，我的炎属性释放出来的所有火焰魔法威力都会提升2到3倍9，甚至还有自己专属的炎系魔法。不过姐姐运气不太好，一直也没刷到过炎系的魔法技能书，之前我家老头答应给我买的技能书就是一本非常稀有的炎系技能书。看着胡灵儿给自己不遗余力的演示，韩阳连连点头。胡灵儿也是一边收起手中的火焰，一边给韩阳继续解释。而神圣牧师这一职业就是类似爆炎法师这种能够给魔力增加特殊属性的职业，所以在3种职业里，这神圣牧师也被称作小隐藏职业。当你的魔力被赋予神圣属性后，3转之后，你的所有技能在面对黑暗系、亡灵系、毒系以及其他一些负面属性的魔力时，就会附带对应的攻击能力，其中黑暗系跟亡灵系受到的克制最为明显。哪怕是我的炎系魔法，也不如这神圣系的随便一个治疗来的有效果。现在明白了吧？韩阳连连点头，嘿嘿笑着道。所以我相信灵儿姐绝对不会害我，这不一点毛病没有吗？狐狸儿嗔怪一声，顺手敲了敲韩阳的脑袋。就你会说话。第11章，成功一转，实力大提升。韩阳嘿嘿一笑，那是给灵儿姐说的，自然要好听点。狐狸儿听了这话，顿时笑得跟花儿一样。小杨，你还是先看看你的数据面板吧，一转之后，你的职业者生涯才算是刚刚开始。韩阳也不废话，直接打开了自己的数据面板。姓名：韩阳，职业：神圣牧师，天赋：神圣之力，魔力附加神圣属性，增加所有辅助魔法 10% 效果，释放技能时有 1% 概率净化目标负面状态。等级：一转1级，010000000。属性：力量23，体质25，速度24，精神93。装备：无。技能：神域之光 LV1，0100000。魔法屏障 LV1，0100。魔力再生 LV1，0100。治愈术 LV1，0100。物品：无。韩阳眼睛微微一眯，早在之前刚觉醒的时候，他就已经看过自己的属性面板，那时候自己的属性只有可怜的个位数，如今随着等级的提升，
它的属性虽然也提升了不少，但是眼前的数据面板中，它的全属性竟是直接多了10点，精神属性更是提升了20点，仅仅只是一转就为它提供了将近50点的属性值，相当于自己从1级升到50级获得的所有属性点了。最重要的是，它的属性面板中多出一个天赋栏，正是转职神圣牧师之后得到的天赋。他本来以为只有那些隐藏职业才能拥有天赋，没想到普通职业竟然也可以。这些事情以往可没人教他，毕竟他跟着他老爸韩龙一天到晚基本都在码头，上学对他而言就是种奢望，自然也不知道这些事情。不是韩阳没努力，他努力过了，然后发现他前世会的东西在这个世界里根本发挥不了什么作用，不像其他的重生穿越者一样直接就牛逼哄哄的。而除此之外，韩阳的技能列表也多出了一个治疗术，应该是一转职业自带的技能，而且每个技能之后还多出了一个等级。韩阳知道这些技能是可以升级的，胡灵儿却以为韩阳不知道，而且想到之前父亲提醒的样子，他也大概猜到韩阳并没有接受过系统的职业者培训，便是耐心的解释起来。一转之后，职业者将会获得职业相关的天赋和技能，而且以后每次进行转职的时候都会再次获得天赋、属性点以及技能。但这些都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是转职之后会开启技能熟练度，你的每一项技能在使用的过程中都可以增长熟练度，提升技能等级会让技能发生巨大的改变。我们龙国有一位以剑为名的战神，就是将剑士职业的剑法技能提升到了99级，从而获得一个名为十里坡剑神的神级职业，战力无双。听着胡灵儿的讲解，韩阳下意识的连连点头。不过当他听到那十里坡剑神的时候，心头顿时升起一阵莫名其妙的喜感。前世的他也知道一个关于十里坡剑神的玩家，跟这位战神有异曲同工之处，皆是大毅力之人。韩阳咂巴嘴巴，有些怅然若失的开口：灵儿姐，真的有人能通过努力转职成隐藏职业吗？胡灵儿闻言微微一怔，随后摇头：就我所知，没有人。那位战神也不是普通职业，虽然他苦练10数年一项技能，他在没有获得神级职业之前，觉醒的职业也是名为疾风剑圣的隐藏职业。不过小杨你也别灰心，虽然隐藏职业挺稀缺的，但也并不是完全没有办法。只要你在3转之前能够得到一份隐藏职业转职卷轴，就可以转职隐藏职业了。不过隐藏职业的转职卷轴获取难度非常大，即便是我也没有办法帮你搞到。说到这里，胡灵儿顿了一下，旋即看向韩阳：但我觉得小杨你应该能获得隐藏职业的转职卷轴，毕竟你的运气实在是没得说。等你2转之后，我就跟我家老爸说，让人带你去刷副本，没有我影响你，你肯定能有求必应，一份隐藏职业转职卷轴还不是手到擒来。胡灵儿嘻嘻笑着，可爱中带着一丝妩媚，毕竟他也只能用这种方式来安慰韩阳了。实际上龙国10数亿人口，职业者不过1000万，况且其中绝大部分都只是普通职业，在3转职业之前得到隐藏职业转职卷轴的人更是屈指可数。即便是成功转职了隐藏职业，实力也比不上那些初次觉醒就转职隐藏职业的人。如今的韩阳甚至于可以说已经与强者无缘了，但胡灵儿却是不忍心将这些事情告知韩阳，哪怕他跟韩阳只相处了不到1天的时间，但也被这个可爱的小弟收揽住了心思。胡灵儿是真的将韩阳当成了自己的弟弟，而不是一个随处可见的任务目标。虽然听起来很是离奇，但胡灵儿的确是这么想的，毕竟他身怀厄运体质，从小到大几乎没人能逃脱自己的影响，这也直接导致他无法找到合适的队友，以至于胡灵儿一直卡在3转，无法提升等级。如今韩阳的出现简直就像是茫茫黑暗中的一缕光芒，加上韩阳用心跟他相处，将心比心之下，胡灵儿对待韩阳自然是不同寻常了。而韩阳听到胡灵儿安慰的话语，脸上却是露出笑容：灵儿姐，你放心，我可是你的御用奶爸，不管到哪我都要跟着灵儿姐。至于隐藏职业的转职卷轴，我肯定会拿到的。韩阳自信满满，毕竟就算他得不到隐藏职业的转职卷轴，但自己老爹肯定可以啊。况且以他的等级，就算掉落出什么隐藏职业卷轴，也肯定不如背靠国家的老爹得到的东西好啊。所以韩阳从不发愁自己的未来。胡灵儿看到韩阳这义正言辞的模样，心中却是以为韩阳是在为了自己考虑，所以才说出这种话，顿时愈发感动起来，连带着小脸也是一般。不行，隐藏职业至关重要，到时候你只管听我的就行了。看到胡灵儿似乎真的生气了，韩阳也是连忙点头：好好好，我听灵儿姐的。胡灵儿见状也不再墨迹，拉起韩阳的手，便是推开了 BOSS 房间的大门。成功1转之后，接下来就是要提升等级了。只要韩阳能够提升到100级，那在山城能够使用鉴定术鉴定韩阳属性的人也就没多少了，韩阳也就能稍微安全一些。所以他们要抓紧时间。第12章，老爸这就送福利来了。这次的副本 BOSS 倒是没有变异，不过最后也没爆出来什么东西，虽然也不是一铜币，但是也并不是什么好东西，
不过就是一些低等级的装备，属实鸡肋的很。胡灵儿刚想将原因归咎于自己，韩阳便是开口劝解：“灵儿姐，这事情怎么能怪到你的头上？怪物爆率本来就不高，灵儿姐你总不能每次都把责任揽在自己身上吧？”胡灵儿有些犹豫的开口：“爆率低归爆率低，但是一般来讲，一个副本不会只掉这么一些。”胡灵儿话音未落，韩阳便是一把抓住了她的手：“灵儿姐，我说了跟你无关，就是跟你无关。况且咱们今天的任务本来就是升级，东西什么的都是顺带的。而且今天我都出了一个传说级技能了，再出其他东西我也用不过来啊。”胡灵儿又猛地将手抽了回来，然后轻咬嘴唇，最终打开副本结算界面，继续准备刷副本。韩阳见此也只是微微一笑。胡灵儿虽是自责，但也还是继续带着韩阳刷起了副本。在韩阳跟胡灵儿沉浸在刷副本的快乐中时，胡海洋这边却是有些懵逼了。刚刚跟山城市城主配合处理完第3转职仪式现场那些人的胡海洋刚回到办公室准备休息片刻，眼前的传送阵竟是又亮起了光芒。说实话，胡海洋有些懵，这传送阵过去10几年都没能用过一次，今天这才多久，竟然就又开启了。胡海洋不敢怠慢，连忙来到传送阵前。当传送阵的光芒消散过后，一个书本模样的东西出现在传送阵中。胡海洋拿起那书本，上面还放着一张纸条：“胡校长，我是韩龙，我联系不到我家小杨了，听说是你已经安排他去下副本了，所以我找龙组要来了一件装备，麻烦你把这个装备送给小杨好吗？”纸条最下方还有一行小字，胡海洋眯着眼睛看去，下面写着4个字：“月后即焚。”胡海洋忍不住擦了把额头的冷汗，这龙组的人行事未免也太谨慎了吧，送个装备罢了，竟然还用上了传送阵。但是当胡海洋看向手中那书本时，双手却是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传说级装备，胡海洋更懵逼了。要知道，装备可是非常稀有的东西，从高到低分别为青铜、白银、黑铁、黄金、钻石、黑曜，再然后才是传说级跟神话级。强大如他，手头也不过只有一件传说级装备罢了。但是龙族只是因为韩龙联系不上自己的儿子，上头竟然就直接送出一件传说级装备，简直恐怖如斯。不过由此也能看出韩龙到底有多么受到重视。胡海洋不敢有丝毫怠慢，将装备收进背包，火急火燎地朝外冲了出去。不一会儿，胡海洋又是跑了回来，打电话给门房询问胡灵儿他们的去处。当他得知胡灵儿带着韩阳去了剧毒泥沼时，又是立马冲了出去。就连门房都是一阵紧张，还以为胡海洋出了什么事情。只不过胡海洋并没有什么时间跟他们解释，只是带了几个人便是直奔剧毒泥沼副本而去。与此同时，在剧毒泥沼副本之外，天色已然黑了下来。剧毒泥沼外的人也换了一批又一批，钟秀一行人也从剧毒泥沼副本中走了出来。看着昏暗的天色，钟秀直接拽过一个职业者，声音冰冷的开口问道：“胡灵儿呢？那个该死的女人还没出来？”那职业者正是钟秀进入副本之时安排在外面盯梢的人。职业者摇摇头：“没有，一整天了，他们都没有出来过。”钟秀冷哼一声：“这家伙肯定是怕了本小姐了。算了，今天收获还不错，本小姐也懒得等他，打道回府。”钟秀带着乌泱泱的一大群人就准备离开。就在这时，他眼角的余光猛地瞥见胡海洋的身影，心中不由微微一动。这不是那贱人的爹吗？堂堂7转职业者，竟然跑到这2转职业者的副本里来，难不成是那贱人出了什么事？还是说那贱人带来的小白脸其实他爹不知道？这不是有好戏看了吗？钟秀当即叫停队伍，饶有兴趣地看着胡海洋他们。不过胡海洋并没有进入副本，而是径直来到钟秀面前：“钟小姐，你今天看到灵儿了吗？”钟秀眨巴眨巴眼睛，虽然他看不起胡灵儿，但是在长辈面前装样子还是会的，当即有些犹豫的开口：“胡叔叔，灵儿应该还在副本里，今天我看见她带着一个男人进了副本，到现在了还没有出来，不知道在里面做什么好事呢。”钟秀茶里茶气的开口。胡海洋听到这话，眉头顿时皱了起来：“还没出来？”钟秀一看就知道有戏，连忙趁热打铁的开口：“是啊，那小白脸长得人模狗样的，8成是不知道用什么办法勾搭上了灵儿姐姐。而且那小白脸好像才只是个1级的新人，我本想拦住灵儿姐姐的，但是灵儿姐姐的脾气你也知道。”钟秀一个劲的挑事，哪成想胡海洋却是压根没有继续听下去的想法，只是带着几个门卫来到了副本入口处。胡海洋看了看眼前的副本入口，又回头看了看周围的人，脸上不由露出一丝肉疼之色，呢喃一声：“罢了，还是任务重要一些。”随即胡海洋从背包空间里取出一枚硬信模样的东西，直接选择使用。当钟秀看到胡海洋取出的硬信后，瞳孔猛地一缩，竟然是联络硬信，黄金级的一次性使用物品，他就这么用了。钟秀有些难以想象此时的胡海洋到底有多么愤怒，怪不得一路都匆匆忙忙的样子，
感情是知道了有人勾引自己女儿，忍不住了呀。钟秀忍不住掩面偷笑，这次是真的有好戏可以看了，不枉自己昧着良心装了一波。钟秀心情大好，直接吩咐一旁的小弟拿出一把椅子，竟是原地坐了下来，准备看戏。第13章，你他妈敢勾我白菜！与此同时，随着胡海洋将联络硬性捏碎，刚刚打完 BOSS 准备开启下一次副本的胡灵儿神色微微一怔，从背包空间中取出一方硬信，满脸疑惑的开口：“老爸，怎么了？”胡灵儿现在很猛，这联络硬信是胡海洋之前交给他的一个黄金级物品，作用很简单，就是让人在任何地方都可以联络到。现在的科技虽然很发达，蓝星上也已经没有什么地方会出现没有信号这种事情，但是却有一个例外，那就是副本。只要他们进入副本，那么一切科技物品都会失效，只有一些特殊的装备跟物品能够让副本外的人跟副本之中的人进行联络。可这东西至少都是黄金级的，价值上百万，胡海洋突然用这东西联络他，肯定是有什么大不了的事情发生了，所以胡灵儿才是一脸的懵逼。下一刻，胡海洋的声音从硬信中传出：“灵儿，带着小杨从副本里出来，爸爸有事情要跟小杨说。”胡灵儿这下更懵逼了，啊，就为了说一件事情，胡海洋竟然就用了这联络硬信。韩阳也是在一旁满脸的疑惑，虽然他并不认识胡灵儿手中的联络硬信，但是他也知道副本中是不能联络外界的，这种能跨越如此规则的东西一定非常珍贵。可胡海洋动用这种东西，竟然只是为了给自己说一件事情。不过胡灵儿虽然懵逼，但也还没失去理智，有些犹豫的开口：“老爸，我跟小杨现在还不能出去，我至少要把小杨带到100级才能出去。”胡灵儿没有直接将韩阳得到传说级技能神域之光的消息说出去，毕竟他也不知道自家老爸现在在什么地方，万一要是被有心之人听到了，那他们的一切努力就白费了。而胡海洋也不是蠢人，听到胡灵儿说的话，便是瞬间明白了过来，这韩阳一定是得了什么不得了的机缘，为了防止被人用鉴定术鉴定出来，所以才必须升级。但胡海洋深知自己所怀之物的价值，继续开口道：“你们放心，我就是给他来解决这个问题的，你们先出来，我用传送卷轴带你们回家。”胡海洋此话一出，胡灵儿索性也不再犹豫，带着韩阳走进通关之后的传送门。下一刻身影一闪，便是出现在了副本门口。看到胡灵儿的身影，原本还坐在椅子上的钟秀当即站了起来，满脸揶揄的开口：“好戏开场了！”但还不等他看清胡灵儿跟韩阳的身影，一阵绚烂的光芒便是将胡海洋三人笼罩起来。钟秀懵了，好家伙，胡海洋这么舍得下血本的吗？先是联络硬信，又是传送卷轴，这一趟至少都花了300-400万了。不过钟秀转念一想，倒是明白了胡海洋为什么会这么做，毕竟是关他女儿的声誉，他一个当父亲的能做到这种地步倒是不意外。一时间钟秀有些意兴阑珊起来，毕竟他本来就是奔着能看戏才选择在这停留，但是现在胡海洋一个传送卷轴直接断了他的念想。钟秀不甘的咂巴嘴，伸手招来一个小弟：“你去山城职业者论坛上发布一下今天的消息，给我添油加醋的说。”小弟重重点头。胡灵儿这个主角走了，钟秀也没有继续待着，直接坐上自家的豪华悬浮车回家了。而被胡海洋一个传送卷轴带回家的胡灵儿，现在则是满脸疑惑的看向胡海洋：“老爸，到底什么情况？你这又是联络硬信，又是传送卷轴的，难道是韩阳家里出大事了？”胡灵儿脑海中闪过一个狗血的剧情，不禁有些担忧的看向韩阳。韩阳也是被胡灵儿这猜测吓了一跳，难不成老爸要嘎？不可能啊！就在韩阳也是被弄得心慌不已的时候，胡海洋瞪了一眼胡灵儿：“傻丫头，胡说什么呢？就是你老爸我死了，韩阳的家人都不会有一点事。”此话一出，胡灵儿怔住了。虽然他跟韩阳相处的这段时间里，对韩阳印象极好，但是也没想到韩阳的身份背景竟然如此强大。自己老爸是什么角色？那可是一校之长，堂堂7转法师的存在。可他竟然说出这种话，可想而知韩阳的背景到底有多么强大。一时间，胡灵儿对韩阳愈发好奇起来，看向胡海洋的眼神更是充满了求知欲。知女莫若父，胡海洋哪能看不出胡灵儿现在的想法，只能按照自己失言，本着言多必失的原则，胡海洋看向胡灵儿开口道：“灵儿，你先回房间，爸爸有事情跟小杨要谈。”胡灵儿听到这话，顿时小脸一垮，就差没把我不高兴4个字刻在脑门上了。听话。胡海洋眉头一皱，声音也是不自觉的大了几分。胡灵儿顿时委屈巴巴，瘪着嘴就要离开，但心里已经是筹谋着一会儿怎么跟自己老妈告状了。就在这时，韩阳一拽抓住胡灵儿的小手，随后看向胡海洋：“胡说，让灵儿姐也留下来吧，我相信灵儿姐不会害我的。”胡灵儿顿时满脸欣喜，直接反手搂住韩阳的肩膀：“小阳，你真是太棒了，不枉姐姐我那么疼你。”韩阳只是微微一笑，没有继续开口。
就算被胡灵儿猛地来了这么一下，韩阳也是神情不变，淡定得很。胡海洋看得眉目一扬，心中仿佛有1万匹草泥马奔腾而过。刚刚韩阳抓住胡灵儿手的时候，他就隐隐感觉有些不对劲，心中虽然有些不悦，但也没多想。毕竟在胡海洋的眼中，韩阳不过是个孩子，跟自己女儿差了好几岁，怎么也不可能跟自家这傻丫头有什么。但当他看到胡灵儿直接搂上去的时候，胡海洋眼睛腾的一下就红了。他妈的，老子的白菜，不，老子的女儿啊！韩阳，你该死啊！你他妈竟然敢对老子的女儿下手，拱老子的白菜！只不过韩阳这边忙着挣脱胡灵儿的怀抱，并没有注意到胡海洋那快要杀人的目光。韩阳刚挣开胡灵儿的怀抱，便是朝着胡海洋开口询问：“胡叔，到底是什么事情？您快说吧。”韩阳现在尴尬的只想快点听胡海洋说完事情，然后逃走。哪成想下一刻还沉浸在自己养了24的大白菜要被韩阳拱走的失落感中的胡海洋脱口而出：“你他妈敢拱老子白菜！”第14章言行之书，老爸真乃及时雨。胡海洋此话一出，在场3人顿时呆若木鸡，胡灵儿的脸也顿时红润起来，娇嗔一声：“爸，你在胡说什么啊？”胡海洋也是懵逼不已，他怎么就把心里话给说出来了？韩阳的嘴角却是微微上翘：“拱白菜，当我是猪？你就没想过我可能是一条龙？”胡海洋却是挠挠头，努力思索着破局之法。思索片刻，胡海洋也没想出什么好办法，只能满脸尴尬的从背包中取出那本书籍装备，重重的将其放在韩阳手中。“小杨，这是你爸爸给你送来的装备，你先装备上，叔叔还有点事情。”说罢，胡海洋蹭一下窜了出去。此时的他只恨自己的传送术冷却太长，要不也不至于得用腿跑。看着胡海洋离去的背影，胡灵儿一阵咬牙切齿：“老爸，你给我等着！”旋即又是看向韩阳：“小杨，我爸爸就是这副不着调的样子，你别管他，先看看伯父给你的这个装备是什么吧，能让我爸都那么紧张的，一定是个好东西。”韩阳连忙顺坡下驴，看向手中的装备，璀璨的金色光芒，又是一件传说级。胡灵儿显然也是看出了韩阳手中装备的等级，忍不住惊呼一声：“竟然是传说级装备，而且还是特殊装备！这玩意哪怕是我老爸也只有一件，伯父出手真是大方啊！”胡灵儿眼中闪过一抹羡慕，但很快就消失不见。毕竟胡海洋对他也很大方，虽然比不上韩阳，但是胡灵儿也知道满足。韩阳微微一笑：“我家那老头对我一直挺好的。”韩阳不由想起以前还在码头的时候，哪怕是家里只剩下一个鸡蛋，韩龙也会先让给韩阳吃，而且这种事情还不止1次2次。毕竟从韩阳穿越过来，他家就一直过着食不果腹的日子。这个世界比起前世而言，无论是科技水平还是别的什么东西，都要发达不少。但是各方面发达，并不意味着没有穷人。相反，因为各大势力跟顶尖集团的各种剥削，以及职业者天然的地位因素，这个世界的贫富差距要更甚前世。食不果腹的韩阳父子，在平民之中甚至都算是过得好的了。但每天都为食物奔波的父子俩，压根没有余力让韩阳去接受知识的熏陶。这也是韩阳为什么对好多东西都不了解的根本原因。不过，即便生活如此艰难，韩龙也从来没有让韩阳吃过太多苦。想到这里，韩阳脸上笑容更甚。胡灵儿也在此时好奇地仔细端详起了韩阳手中的那件传说级装备。片刻之后，胡灵儿眼中诧异惊喜并存：“小杨，伯父送来的这件装备实在是太及时了。”韩阳还没来得及看装备，听到胡灵儿这话，更是迫不及待地点开了装备信息。一道湛蓝色窗口展现眼前：“言行之书其2，传说级特殊装备部件。该装备共7件，全属性加50%，主属性额外加20%，持有者技能消耗降低 20%， 冷却降低 50%， 持有者可召唤其他持有者辅助战斗，每月1次，持有者信息隐藏，不可被鉴定。”韩阳惊讶地看向言行之书，这装备的效果太强了，光是属性加成就相当于1次转职，而且还有技能消耗降低和冷却降低这2个属性，直接凭空增加韩阳1倍的战斗力，而且还能随时随地召唤人来战斗，简直不要太牛逼。但最重要的却是那最后一条功能，隐藏信息，让人无法鉴定。怪不得胡灵儿会说老爸送来的这东西很及时。韩阳忍不住在心中感谢老爸，老爸真乃及时雨呀。韩阳查看属性的时候并没有避开胡灵儿，胡灵儿自然也是看到了这装备的逆天属性，忍不住惊呼出声：“我的个乖乖，我倒是听说过这言行之书的名头，但是没想到这玩意竟然这么猛。小杨，有了这装备，你的安全就不用太担心了，咱们也能去稍微厉害一些的副本刷级，你的等级提升也会快很多。”韩阳连连点头，胡灵儿说得很对，如果他老爸不送这件装备，那韩阳现在估计
还在剧毒泥沼副本之中闭关，没有个把月是出不来的，甚至于个把月都是好一些的预估了。毕竟无法更换副本，就意味着韩阳越往后走，能够获得的经验就会越少。虽然剧毒泥沼副本是2转职业者的副本，但是想要快速升级，只刷剧毒泥沼副本肯定是不够的。他们今天后面又刷了好几次副本，韩阳的等级才堪堪提升到1转30级。这要是一直在剧毒泥沼副本里，怕是真的要难搞的要死。胡灵儿看韩阳那沉思的模样，不禁感觉现在的韩阳有些小帅。都说思考中的男人魅力最大，胡灵儿脑海中刚升腾起这个想法，便是忍不住捏了把自己手臂上的肉。这是在胡思乱想什么啊？胡灵儿脸上飘起一道绯红，恨恨地看向自家老爸先前逃离的方向。都怪老爸那个混蛋，也不知道说什么胡话。胡灵儿已然将自己的变化全都归咎到了胡海洋的身上。不过想起胡海洋，胡灵儿对韩阳的好奇心更重了。能随手送出言行之书这种好东西的老爸，背景一定很大，得找时间问问才行。胡灵儿眯了眯眼睛。与此同时，韩阳也将言行之书装备了起来，然后再次看向胡灵儿。灵儿姐，谢谢你今天带我练级，不过天色也不早了，我得先回家了。胡灵儿听到这话，顿时反应了过来。对哦，他老爸背景那么强大，凭自己老爸那个胆子，怎么敢泄露人家的信息？倒不如自己跟着去看看。不过胡灵儿却是愈发有些好奇，他也没听过山城市有什么姓韩的大家族啊，难不成是什么尹氏家族？在好奇心的驱使下，胡灵儿眨巴着眼睛问道：小杨，我能跟你一起去你家看看吗？听到这话，韩阳先是微微一愣，随后便是点头答应下来。他家虽然不够富有，但也没什么见不得光的东西。见韩阳如此爽快答应，胡灵儿更是难以抑制心中激动，当即拉着韩阳出门。走走走，要不等我家那糟老头子回来，我就走不了了。第15章，被强行留宿了。岂料胡灵儿的话音未落，胡海洋便是一个闪现出现在了2人面前。胡海洋狠狠一个暴力敲在胡灵儿脑袋上。你要做什么？胡海洋心里那叫一个气啊！这傻丫头到底要做什么？他刚刚可没有真的离开，毕竟韩阳可是他的重点保护对象。虽然刚刚怕女儿趁机发难，他没办法才隐藏了起来，但是眼下看到胡灵儿竟然想偷偷跟着韩阳回他家，胡海洋再想隐藏可是不行了。在韩阳父亲被带走之后，胡海洋就已经调来了韩阳父子的所有档案并加以封存，他自然是知道韩阳住在外城区的事情。如今的韩阳已经不适合再住在外城区了。且不说外城区鱼龙混杂，什么3教9流的人都有，就是光凭自己宝贝女儿在他跟前这件事情，胡海洋都不可能放任2人前往外城区。胡灵儿当然不知道胡海洋的心中所想，狠狠吃了一记暴力的他此刻眼泪汪汪。好啊，你老胡，我要告诉我妈你欺负我。胡海洋顿时面色发紧，但为了韩阳跟胡灵儿的安全，他还是板着脸开口。不行，你们2个绝对不能去外城区。外城区？胡灵儿有些懵，他们不是要去韩阳家里吗？怎么就跟外城区扯上关系了？难道韩阳他们住在外城区？胡灵儿瞪着眼睛看向韩阳，这才反应过来。韩阳见胡海洋如此紧张，心下也是一琢磨，也对，自己老爸现在转职成了神级职业，想必自己的档案已经被胡海洋封存了，要是再去外城区，万一招惹来一些事端，反而麻烦。胡灵儿本能的感觉这2人有事情瞒着自己，眯着一双大眼睛开口：老胡，你到底想做什么的？不让小杨回自己家，难不成让他在咱家住吗？胡灵儿此话一出，胡海洋愣了一下，旋即眼神一亮，也只有这个办法了。韩阳也是懵了，什么情况？不能回家他理解，可是在胡海洋家里住有点不太合适吧？胡海洋轻咳一声，随后看向韩阳：小杨，要不这件事情就这么定了吧，在我家住下算了，这样也方便灵儿之后带你升级。韩阳沉吟一声，刚想拒绝，胡灵儿便是冲上前给了胡海洋一个熊抱。老爸，你真是太睿智了，就这么办。随后胡灵儿看向韩阳：小杨，没问题吧？虽是问询，但韩阳总能感觉出一股不容置疑的味道。他要是在这个时候拒绝，胡灵儿肯定会发飙的。韩阳微微一颤，我这是被强行留宿了。不过如果不在胡叔家里留宿，自己好像也没有什么地方能去。无奈之下，韩阳也只能微微点头。看到韩阳点头，胡灵儿立马开心的跳了起来。他也打着自己的小算盘，既然老爸对韩阳的事情讳莫如深，那他就得从韩阳身上入手了。韩阳一看就是背景满满，这可就有深挖的必要性了。胡灵儿就好像一只好奇心贼重的猫咪，眼下对韩阳的探索欲望已经拔高到了一个极高的程度。见韩阳也同意了，胡海洋这才松了一口气，找了个给老婆汇报的借口，抓紧溜了出去。胡灵儿得偿所愿，倒也没缠着韩阳，2人点了个外卖，吃饱喝足后便是回到了各自的房间。韩阳躺在软绵绵的床上，看着周遭一切，
忍不住咂巴嘴巴。胡校长家里还是蛮富有的嘛。就在这时，他的眼前跳出一道文字：言行之书其一持有者向您发起共享，正在加载第一人信息。第一人韩龙，当前等级3转150级，状态可召唤。以下为持有者记录信息：龙国历2023年6月16日上午，天气晴，今天去了6转职业者副本，大佬就是牛，等级刷飞，我有些紧张，第一次下副本居然不是跟儿子一起，有些遗憾，幸好大佬给了件装备，言行之书，一共7本，先给儿子1本。6月16日中午，天气晴，大佬给了一枚果子，1转直接搞定。说好的卷轴呢？说好的任务呢？还有说好的休息呢？6月16日下午，天气有些阴，大佬有点猛，带我去下7转副本，一路秒，是兄弟就来砍我，2转已就绪。6月16日下午，京都天气真多变，下雨了，大佬让我单刷3转副本，越1转啊，真残忍。好在老子天资聪颖，单刷过关，顺便3转，儿子看到还不得惊讶死。可惜没掉什么牧师职业的装备，要不就能给儿子了，也不知道儿子过得咋样。言行之书很快便将韩龙记录的信息都展现了出来，除了一些牢骚之外，话里话外都是对他这个儿子的担忧。韩阳不由心中一暖，这就是自家老爸一辈子的心思都放在自己身上。但同时，韩阳心中也是一紧，自家老爸竟然已经能单刷3转副本了，这就是神级职业的强大吗？只是他不过2转就被要求刷3转副本，上头那些人也太苛刻了吧。韩阳不免有些担忧老爸的人身安全，不过他很快便是回过味来，上头的人肯定不会让老爸有危险的，毕竟那可是神级职业啊，可不是随随便便一个隐藏职业。但这言行之书竟然还能这么传递信息，倒是有些让人意外。自己要不要给老爸回条信息呢？回一个吧，至少要让老爸知道自己现在也过得很好。韩阳将言行之书取出，在上面记录信息。之前装备的时候，言行之书的使用方法已经进入他的脑海，韩阳使用起来自然驾轻就熟。韩阳手中微光闪烁，言行之书上顿时浮现出一行文字：第2人1转35级，勿忧。韩阳并没有将自己已经得到神域之光技能的消息写上去，准备等下次见到韩龙之后给他一个惊喜。不过韩龙并没有给出回复，韩阳也不太意外。看记录的最后内容，韩龙不过堪2转就被大佬丢进了3转副本，想来是要磨练老爸的战斗能力。眼下韩龙可能正在副本中，没空回消息也很正常。韩阳微微闭上双眼，我也得抓紧变强了呀。第16章职业者协会。翌日，韩阳被狐狸儿从床上拽了起来，2人草草吃了口饭，韩阳就被狐狸儿带去练级了。在之后的几天时间里，韩阳就享受着被妹带级的爽感当中。只不过胡海洋说，为了让狐狸儿能贴身保护韩阳，便让韩阳直接住在了狐狸儿的闺房里，这多多少少有点尴尬。这胡海洋简直是把狼送进了自己女儿的房间里啊，也不怕自己的女儿就这么被狼吃了。直到5天之后，韩阳的等级达到了85级，狐狸儿这才停了下来，然后带着韩阳去了职业者协会。去的路上，狐狸儿这才给韩阳解释了职业者协会的其中原因。按道理来说，韩阳应该在昨天觉醒之后就去职业者协会登记信息的，不过昨天他被狐狸儿带到剧毒泥沼副本升级，就把这件事情给忘了，所以今天一大早狐狸儿才要带着韩阳来职业者协会。职业者协会大楼门口，韩阳看着眼前高耸入云的协会大楼，眼珠子瞪得浑圆。好高！协会大楼至少有上百层之高，站在大楼之下，韩阳甚至难以看到那最高一层。狐狸儿笑了笑，小杨怎么样？这地方不错吧？韩阳点头，的确，以前可没见过这么高的楼。韩阳说的是实话，不管是前世还是今生，这上百层的楼他确实是第一次见。狐狸儿开口道，这才哪到哪，等你什么时候去咱们东四区省会东山市看看，那里的职业者协会才是真的豪华。韩阳闻言心中微微一动。东四区这个世界跟前世的地区划分不太一样，整个龙国被分为东南西北4大区域，每个区域又被划分为6个区域，他们所在的山城市正是东四区下辖的一座小城。虽说是小城，但比起前世的一些大城市遑不多让，繁华程度甚至堪比前世的魔都。韩阳不由得对东山市向往起来。就在这时，一道满是讥讽的声音从2人背后传来，哟，狐狸儿，你果然带着你这小平头来职业者协会了呀。钟秀带着一行家仆出现在狐狸儿身后，看向韩阳的眼中闪过一丝光芒，随后一抹疑惑升上心头，无法鉴定。钟秀嘴角顿时勾起一抹笑意，狐狸儿这贱人对这小平头还真是上心，竟然连阻碍鉴定术的特殊装备都舍得给出来。狐狸儿听到这声音，扭头恶狠狠地开口，钟秀，你还真是吃饱了没事干，你要是实在闲得发慌，就跟我去演武场练练，看我不扒了你的皮。
韩阳也是眉头微皱的看向钟秀，这人昨天在剧毒你找副本之外，就对他二人百般嘲讽，没想到今天竟然还追到了职业者协会这里来，真是烦人。钟秀却是根本不接狐狸儿的话茬，而是笑眯眯的看向韩阳，小子，你要是想活得久一点，我劝你还是离这个黑寡妇远一点。山城职业者谁不知道这黑寡妇的名头，凡是跟他组队的人，死的死，伤的伤。你就是吃软饭也擦亮点眼睛，跟着这女人迟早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钟秀言语中满是对狐狸儿的厌恶，同时还有对韩阳的蛊惑。只不过在钟秀开口之后，一直跟钟秀呛的有来有回的狐狸儿却是眼神一暗，少见的没有开口回怼。韩阳看到狐狸儿的模样，就猜到了事情肯定跟狐狸儿昨天说的特殊体质有关系。韩阳眯了眯眼睛，他本就对钟秀不满，如今钟秀竟然说出这种伤人的话来，韩阳就是再好的脾气也忍不住了，直接冷冷开口：灵儿姐对我很好，无论如何我都不会离开灵儿姐的。至于你，如果真的跟灵儿姐有什么仇怨，上演无偿解决啊，就知道在这比比刀。你知不知道自己很烦人？还有，你天天跟在灵儿姐后面，是真的没事做，还是就喜欢当个跟屁虫？有这闲工夫，不如去多杀2只怪练练级，在这比比刀，显着你了。韩阳的骂声脱口而出，钟秀顿时愣在了原地，他何时被人这么不留情面的骂过？还跟屁虫？这人到底知不知道他是什么人？钟秀怒不可遏，眼中仿佛有熊熊火焰燃烧一般，咬牙切齿地盯着韩阳。小子，你知道我爸是什么人吗？敢这么跟我说话？不好意思，想搬家是，那就搬。你去打听打听我爸是什么人，然后再来这跟我拼店。面对这种动不动就搬家里人的家伙，韩阳更是一点情面不留，一句话直接对着钟秀哑了火。他更不怕钟秀有什么手段查到自己老爸的头上，就凭他们也配查到？至于对自己动手，韩阳更是不屑。这些人一看就是欺软怕硬的主，在没有调查出自己的家庭背景之前，这女人才不敢动他分毫。而有些时候查不到背景，反而才是最大的背景。韩阳看着钟秀，不敢多说半句，直接拉起狐狸儿的手，便是朝着职业者协会中走了进去。钟秀咬牙切齿：该死，该死，去给我查！1个小时，我要知道这小杂种的所有信息。敢这么跟我钟秀对着干，他是真的找死！狐狸儿被韩阳拉着手走进协会大楼，脸色不禁有些发红，但当韩阳一脸懵逼地站在大楼入口后，他很快便是反应过来，笑眯眯地开口：小杨，姐姐带你去登记。狐狸儿没有跟韩阳道谢，也没有提刚刚的事情，但韩阳为他做的一切，他记在了心里。韩阳微微一笑，跟在狐狸儿身后。职业者协会很大，尤其是这1楼大厅更是人来人往。狐狸儿带着韩阳没有多做停留，而是直接找到电梯，从口袋里掏出一张卡片，在电梯上一刷，电梯便是启动起来。狐狸儿开口解释道：这是我的协会会员卡，小杨你的情况有些特殊，在大厅登记的话有些麻烦，所以姐姐带你去找我的专用经纪人。韩阳微微点头。不多时，电梯停下，一个身穿职业装的知性女人早就在电梯口等着了。看到狐狸儿带着韩阳进来，眼底闪过一丝诧异，但很快便被遮掩起来，笑着道：灵儿，很少见你带朋友过来啊。狐狸儿笑着开口：晴姐，这是我弟弟韩阳，昨天刚觉醒牧师职业，今天过来登记一下信息，你帮我个忙，他的信息要处理一下。听到狐狸儿这话，被称作晴姐的女人愈发诧异，随后看向韩阳，然后对着狐狸儿开口：行，那咱们先去办公室吧。第17章 S 评级，牧师协会来人。韩阳在晴姐的带领下来到了一个小房间之中，晴姐对着韩阳微微一笑：韩阳同学你好，自我介绍一下，我叫秦红，你可以跟灵儿一样叫我晴姐。你是昨天才觉醒职业的吧？韩阳点头。秦红笑了笑，指着小房间之中的一个水晶球开口道：能让灵儿带你来这里登记信息，想必应该是有些过人之处。你把双手放在这水晶球上面，系统就会采集你的信息并做出评级，这样一来，你的信息不会被外人知道，同时还会有相对的潜力评级，评级越高，保密程度越高。除去我们龙国一些高层，不会有任何人知道你的信息。韩阳微微侧目，他倒是没想到登记信息竟然还有这种说法，略带感激地看向胡灵。秦红也说了，这里不是一般人能来登记信息的地方，想必胡灵他们也需要付出一些代价。韩阳将这件事情默默记在了心里。狐狸儿微微一笑，将韩阳推到水晶球旁边。小杨，抓紧测试吧，你的潜力等级绝对不会低的。狐狸儿眨巴眨巴眼睛，一旁的秦红也是有些好奇起来。韩阳也不再耽搁，直接走到水晶球旁边，将双手放在了水晶球上。水晶球散发出一道晶莹的光芒，扫描韩阳。片刻之后，水晶球之上便是跳出一抹字样：姓名韩阳，职业神圣牧师，等级
一转85级，潜力评级 S。字样出现的瞬间，秦红瞪大了双眼，惊异地看向胡灵儿。S 级，还是牧师？灵儿，你这是带了个什么大宝贝过来啊？胡灵儿嘻嘻一笑，秦姐可要保密的哦。S 评级，就算是牧师职业，你也知道他应该有多好的待遇了吧？秦红面色有些凝重的点头。不过 S 评级的牧师，恐怕牧师公会那些家伙们不会放任韩阳同学了。胡灵儿笑了笑，那也未必。秦红一愣，但没有继续问下去。胡灵儿的性子他清楚，想必是这个小家伙真的有点东西。但越是这样，秦红就知道自己越是不能好奇。有些时候，知道的少一点反而是好事。韩阳看到眼前的潜力评级之后，也是微微一愣。他虽然不明白 S 评级到底意味着什么，但也知道自己以一个普通牧师职业还能拿到 S 评级的原因，怕是因为神域之光这个技能了。果然，这技能不像是胡灵儿说的那么简单。韩阳回头看向胡灵儿，胡灵儿微微一笑：“好了，登记完信息就好了，让秦姐先帮你录入一下信息，生成你的职业者会员卡吧。”韩阳点点头，走到秦红身边：“秦姐麻烦了。”秦红笑了笑：“这有什么麻烦的？你是灵儿带来的，这些不过是我的工作罢了。不过，你最好能搞一件阻碍鉴定的装备，要不然可能会被有些有心人盯上。”韩阳微微点头：“我已经有了。”他没有计划隐瞒这件事情，他现在没有足够的力量，只有这样才能让其他人对他心生忌惮。虽然也会有人觊觎他，但总比什么都没有来的强。至于胡灵儿，韩阳还是不太希望自己什么都靠他们的。在这个世界，唯有自身强大才是最大的资本。胡灵儿见韩阳主动暴露自己的装备，也没多说，只是微微一笑：“小杨，我们在这等一会儿，说不定一会儿还能有些特别的好处呢。”听到这话，韩阳点点头，他能猜到大概。虽然他不知道自家老爸的潜力评级是什么等级，但是他一个 S 评级的牧师职业，真要说没有人想投资他，那是不可能的。与此同时，在京都牧师协会之中，一个干瘦老者眼前的经营面板上跳出一道信息，正是韩阳的数据面板。干瘦老者眼睛瞪得浑圆：“神域之光 S 评级，我牧师协会的机会终于来了！来人，随我去山城市！”干瘦老者一个闪身，几个身穿重甲的骑士职业者瞬间出现在他的身后，恭敬开口：“谨遵武烈会长圣命。”那干瘦老者不是别人，正是牧师协会的会长武烈。武烈身上散发出晶莹光芒，瞬间将几人笼罩，身形消失在了京都之中。京都市一处山林小院之中，一名老者看着眼前的信息，眼睛微微一眯：“韩阳吗？是个运气不错的小家伙。这次牧师协会那老家伙怕是要真的疯狂了。没记错的话，这小子应该是韩龙那家伙的儿子吧？”老者随手一挥，又是一道信息出现在眼前。老者微微颔首：“不错，一门双龙，看来以后得让人照看着点那小子了。”老者挥手发下一道指令，韩阳的档案保密程度从原本的 S 级直接提升到了绝密，整个龙国只有3人能看到他的档案。只是此时的韩阳还不知道，他的一个登记信息就让整个京都市动了起来。这会儿的他正跟着胡灵儿学习着各种职业者应该具备的知识，毕竟之前的他可没有渠道了解这些。且不说整个外城区几乎都是非职业者，即便有1、2个职业者，对方也根本看不起韩阳他们这些外城区的居民。韩阳跟他父亲韩龙一直都在为了生活奔波，更是没有这个时间去了解这些东西。胡灵儿讲解的也十分认真仔细，不多一会儿，韩阳便是了解了关于职业者协会的诸多信息。这时，秦红终于拿着一张白色的卡片来到韩阳面前：“小杨，这是你的职业者会员卡，凭借这张卡，你才能在职业者协会里做你想做的事情。不过这张卡目前只是最低级的普通会员卡，等你的职业者等级提升之后，可以再来职业者协会提升你的卡片等级。”在这段时间的相处中，秦红也把对韩阳的称呼改成了小杨，2人的关系也拉近了一些。就在韩阳伸手接过卡片的同时，他们楼层的电梯门突然打开，干瘦老者模样的武烈从中走出。普通会员的卡，那可不太符合这位 S 评级的小家伙啊。第18章，牧师会长的看重。韩阳几人微微一愣，秦红也是瞪大了双眼，看着眼前的武烈惊呼一声：“会长！”韩阳眯了眯眼睛，胡灵儿也是认出了眼前这人的身份，当即拽着韩阳走到武烈跟前。胡灵儿见过牧师协会会长，小杨，你也赶紧打招呼，这位可是你们牧师职业的领头人。听到胡灵儿的话，韩阳连忙点头，冲着武烈打招呼道：“会长好。”武烈没有太过在意韩阳的反应，而是从秦红手中取过韩阳的卡片，轻轻一捏，卡片瞬间化为虚无。普通会员的卡有点不够格了，想给他隐藏身份，这种小伎俩可是瞒不过别人。依我看，不如就给他一个5级的会员卡吧。听到武烈的话，众人瞪大了双眼，
秦红微微皱了皱眉头，但还是很快点头，转身去了一边，再次处理起来。胡灵儿有些犹豫，但还是开口道：“武会长，5级会员卡，那可是5转职业者才能拥有的，现在就给小杨，是不是有些太早了？”胡灵儿虽然知道5级会员卡会给韩阳带来很多收获，但是韩阳现在才只是1转职业者，若是拿到5转职业者才能拥有的会员卡，恐怕那才是真正的祸端。所以，即便眼前的人是牧师协会的会长，他也还是开口劝阻起来。武烈听到这话，倒是有些诧异的看向胡灵儿，毕竟在这龙国，明明知道他的身份，还敢当面驳斥他的话的人，可是不多见。当他看到胡灵儿之后，眉头不由得微微一皱，随后便是释然，开口解释起来：“放心，我自然明白这些。这位韩阳同学，今天不过是第一次来登记，就来到了这只有3转职业者才能来的特殊楼层。要是他真的只拿了一个普通会员卡，那才是真的引人注目。小姑娘，你还年轻，不知道这世界上有些家伙最擅长揣摩人心，况且有些时候一味的隐瞒反而不是什么好事情。韩阳同学既然已经成了职业者，而且还是牧师职业，那有些事情也是必须他来承担的。更何况我们这几个牧师协会的老家伙还在呢，没有人敢在我们的眼皮子底下动我们的人。”胡灵儿听到这话，眉头愈发皱得厉害，刚想再说2句，却是被韩阳拉住了手腕。韩阳微微摇头，胡灵儿这才闭上嘴巴。韩阳向前一步，略带恭敬的开口：“武会长，我明白您的意思，您是想要将我作为牧师协会的标榜推出来是吧？”经过这段时间的了解，韩阳对龙国各大职业者协会也有了一些了解。在看到武烈的反应之后，他顷刻间便是明白了武烈的一些想法。武烈听到韩阳的话，倒是有些意外，饶有兴趣的看着韩阳：“展开说说。”韩阳没有犹豫，直接说出自己的猜测。眼下龙国4大协会，战士、法师、牧师、刺客，唯有牧师协会一直处于衰败状态，而且在多数人的眼中，认为牧师职业都是可有可无的辅助职业。所有的职业者一旦知道自己转职成了牧师职业，就对职业者生涯失去了希望，长此以往下去，牧师职业只会越来越衰败。而眼下正好出了我这么一个拥有神域之光的牧师职业者，若是用得好的话，说不定可以扭转这股颓势。韩阳一字一句铿锵有力，仿佛在说的人并不是自己一样。听着韩阳的话，武烈眼中光芒闪烁，片刻之后眯着眼睛看向韩阳：“你怎么知道我们必须要凭借你来扭转这股颓势呢？况且牧师职业废物这件事情，不只是普通的职业者有这个想法，就连一些高等级的职业者也都是怀揣着这种想法。更何况牧师职业又没有什么战斗能力，各种治疗技能也都是聊胜于无的鸡肋，最好用的技能无非也就是你手上现在的神域之光，如果没有了这神域之光，你不过也是万千牧师职业者中的一个普通人物罢了。你凭什么认为牧师协会会用你来扭转颓势？”武烈的话说得毫不客气，但他说的也是事实。如今龙国的牧师职业者的确面临着这样的困境。韩阳虽然已经被定为 S 评级的潜力职业者，但是更多的评分却是看在他的神域之光技能上，如果没有这个技能，那么他也的确不会有过高的评价。但韩阳此刻却是眼中光芒亮起，昂首开口：“因为牧师职业从来都不是废物的职业，这世界从来就没有废物的职业，只有废物的职业者。”韩阳此话一出，在场所有的人都是瞪大了双眼，哪怕是正在工作的秦红都是不由得目带惊异的看向韩阳。武烈顿时一脸怒容，哈哈狂笑起来：“小子，你是在说我们都是废物？我们牧师协会所有人都是废物？”武烈背后的3个骑士也是面带杀气的向前一步，怒意涌上心头。韩阳看看四周已经被彻底惊呆的众人，没有丝毫畏惧。昨天晚上他就已经想明白了，想在这个世界上生存下去，靠胡灵儿不行，靠自己老爸或许可以，但只会让自己老爸的压力倍增。要不然他也不会刚刚成为职业者就被扔到3转副本去单刷。所以在胡灵儿告诉他牧师协会的人可能会因为他而过来的时候，韩阳就已经在心中构思好了眼前的这个计划。他要做龙国乃至全世界最厉害的牧师。况且在他的记忆中，前世无论是哪一款游戏，牧师职业从来就没有废物一说。相反，牧师职业甚至是一些游戏之中的核心位置。韩阳目不录惧地盯着眼前的牧师协会会长武烈：“没错，如果是我会让牧师这个职业成为所有职业者小队中最不可或缺的存在。”此话一出，震惊四座。良久，武烈才是哈哈大笑起来：“好，好，好！”一连3个好字，足以凸显武烈此时的开怀。武烈看向眼前的韩阳：“既然如此，那就让你成为我牧师协会在龙国的代言人，那又如何？”第19章代言人获宝。听到武烈这话，胡灵儿连忙不动声色地扯了扯韩阳的衣袖。韩阳立马领会，当即微笑着看向武烈：“武会长，代言人有工资吗？”
韩阳此话一出，胡灵儿忍不住拍了拍自己的额头。他可不是让韩阳问这个呀，钱这种东西，他成了牧师协会的代言人还会缺吗？他的本意是让韩阳找你的武烈要一些好处，说不定2转乃至3转的职业卷轴就有了呀。哪怕是刚刚跟韩阳交锋过后的武烈，都是不由微微一愣，随后更是笑了起来。你小子，我们好歹也是4大协会，既然你成了我们牧师协会的代言人，当然会有相对应的待遇。不过我倒是很想听听看，你想要多少工资？武烈笑眯眯地看着眼前的韩阳。韩阳摸了摸下巴，关于钱这个概念，他还真的换算过。这个世界龙国币跟前世的钱相差不远，不过因为各种科技的加成，实际上这个世界的龙国币要比前世的钱更值钱一些。像是他跟韩龙1年下来赚的钱，不过也就是1万龙国币左右的样子。这1万龙国币如果换算成前世的钱，大概能有个5万左右，也就是1比5。韩阳看了眼武烈，直接伸出3根手指。3个亿！韩阳此话一出，胡灵儿更是毫不顾及形象的狠狠一拍自己额头。3个亿，那才多少钱啊？别说是他这个3转职业者，哪怕是一个2转职业者，只要勤奋一点，运气好一点，1年下来赚到的钱都不止这个数。武烈闻言也是哈哈大笑起来。3个亿，1年？韩阳点点头。武烈哑然失笑。小子，你是有多看不起我们牧师协会？韩阳倒是有些意外了，可能在前世3个亿已经是一笔巨大的财富了。别说是这辈子了，就是上辈子加上这辈子，韩阳都没有见过这么多的钱。结果眼前这位可倒好，自己都交了3个亿，他竟然还嫌自己看不起他。韩阳这才明白，贫穷果然限制了自己的想象力。武烈看了眼韩阳，也没再等着韩阳谈条件，而是直接开口。我牧师协会的代言人，你如果想要钱的话，那就1年给你3个亿。另外，你的职业卡等级提升至7级，这是我能给你最高等级的职业会员卡，再高了那些东西对你也没用。除此之外，你在牧师协会中每年拥有100亿的资源兑换权，只要是牧师协会中拥有的资源，你可以任意换取3转以前的所有传说及以下技能书，任你学习。3转之前的所有转职卷轴，你也可以从协会内部选取。只不过牧师的隐藏职业不多，就算是我们也不能保证你可以选择到合适的隐藏职业卷轴。武烈侃侃而谈，一旁的胡灵儿听得眼睛都瞪大了。好家伙，这就是牧师协会会长的大手笔吗？他一开始只是想让韩阳在牧师协会手里套点好东西，但是没想到韩阳一番话，竟是直接让牧师协会甩出了这么大的待遇。韩阳此时也是有些震惊，咽了一口唾沫之后，看向武烈。那我需要做什么？武烈笑了笑，一双老眼之中闪烁着睿智的光芒。你刚刚不是已经说了吗？韩阳一愣，这才开口，让牧师职业者成为小队中不可或缺的成员。武烈笑眯眯地看着韩阳，怎么，觉得自己牛皮吹大了？韩阳摇摇头，不，我能做到。好小子，那就让我好好看着你是怎么做吧。说到这里，武烈再次看向韩阳，不过空口无凭，这事情也不能没个期限。正好过段时间有个职业者交流大会，我们的约定就到那个时候。如果你真的能让牧师职业达到你说的高度，那你所获得待遇我给你翻1倍。武烈开口又是王炸，一旁的胡灵儿却是皱起了眉头。职业者交流大会，3个月之后的那个。武烈看了眼胡灵儿，怎么3个月不够？胡灵儿被武烈的眼神吓了一跳，连忙往后缩了缩。韩阳直接一步挡在胡灵儿面前，3个月就3个月，不过我有一个要求，队友要我自己来挑选。武烈闻言呵呵一笑，行，你自己选，不过你可要记住了，3个月之后无法实现你的承诺，那你现在所拥有的一切我都会收回。韩阳一摆手，放心，保证完成任务。武烈听到这话也不再多说，看向一旁的秦红。秦经理，我会将你在牧师协会的职权提高，这小子要是需要什么东西，你负责帮他交易。闻言，已经给韩阳办好会员卡的秦红点点头。随后武烈又是看了一眼韩阳，便是转身离开。直到武烈离开，胡灵儿才拍着胸脯从韩阳背后走了出来。真吓人，不愧是牧师协会会长，光是这眼神都让我心惊肉跳。韩阳笑了笑，他倒是没有太多感觉。不过胡灵儿又是看向韩阳，眉头微微皱起，开口道：小杨，你实在是太冲动了，竟然跟武会长说出那种话。你知道现在的职业者交流大会中，牧师职业者有多难出头吗？韩阳微微一笑，灵儿姐不必担心，我自然有我的办法。看到韩阳自信的模样，胡灵儿不由得微微一怔，但也没有继续开口，只不过心中却是暗暗决定，一定要抓紧带韩阳升级。他们必须要在3个月，不，2个月之内将韩阳的等级提升到3转，只有达到3转，才能去参加职业者交流大赛。况且
韩阳还需要在这期间寻找自己的队友，时间紧张得很。一旁的秦红看胡灵儿都没多说几句，他也没有劝说，而是走到韩阳跟前开口道：“小杨，需要我现在帮你招募队友吗？”韩阳摇摇头：“先不急，秦姐可以先留意着，要是有合适的人选，可以让我来看看。至于我的队友，我已经有一个人选了。”说罢，韩阳看向一旁的胡灵儿。胡灵儿微微一愣：“我？”韩阳笑了：“灵儿姐愿意吗？”胡灵儿有些犹豫：“可是我的情况你也知道。”胡灵儿话音未落，便是被韩阳出言打断：“那不是问题，只要灵儿姐你愿意就行。”胡灵儿闻言直接点头：“行，那就让姐姐陪你再闯一次。”第20章，学习技能，备战3转副本。韩阳脸上旋即露出笑容。职业者青年交流大赛，一个举国性质的比赛，韩阳也还是了解的。由5位职业者组成的小队进行团体对抗，只不过这些职业小队之中，几乎很难看到牧师职业者的身影。韩阳以前也在外城区的大荧幕上见过职业者小队对抗的影像，一个个全是莽夫赌狗，甚至就连最基本的配合都没有，基本上就是拼输出，哪个小队输出足够高，哪个小队就能夺得桂冠。韩阳对此一直都是嗤之以鼻的态度，谁家对抗这么晚啊？所以在他觉醒牧师职业后，其实心中并不是十分失落。要知道在前世，一个小队的指挥官往往都是辅助职业，正所谓低端靠打野，高端靠辅助。也正是如此，韩阳才有信心说出刚刚那番话。韩阳略微沉思一番之后，便是看向一旁的秦红：“秦姐，我现在是不是就能从牧师协会中取我需要的东西了？”秦红一愣，旋即点头。韩阳微微一笑：“行，秦姐，那你帮我调出牧师协会中所有我能学习的技能吧。”秦红也没犹豫，直接取出一块金银面板，扒拉几下之后，将面板递给了韩阳：“小杨，你要是现在学技能的话，最好可以先去职业者论坛看一下牧师职业者的技能搭配组合。虽然职业者学习技能的数量并没有上限，但是你的精力是有限的，最好还是选择一部分技能进行练习。”韩阳微微点头，但手上却没有停着。韩阳可不相信职业者论坛上会有什么亮眼的攻略，要是真的有，牧师职业怎么还会混成这副模样？很快，韩阳便是挑选好了自己要学习的技能。A 级技能圣光祝福，一个瞬间治疗的技能，类似于前世游戏中射手位置经常带的治疗，瞬间恢复目标一定血量，然后降低5秒内目标所受到的治疗量。B 级技能驱散，驱散目标身上的负面状态，类似于净化。A 级技能迟缓泥潭，在10米内目标位置召唤一个减速敌人20%速度的控制类技能，只不过这个技能并不是牧师专用。除此之外，还有一些 C 级 B 级的技能，多数技能都是控制类或者状态类的技能。韩阳这次学习直接将自己技能数量堆到了13个。韩阳看着眼前密密麻麻的技能栏，脸上露出笑容：“就这些吧。”一旁的秦红看韩阳学了这么多的技能，忍不住眉头微微皱起：“小杨，你学这么多技能，这怎么能用得过来？而且好多技能都是低级技能，没有什么学习的必要。”“没事，都是有用的技能，技多不压身嘛。”韩阳微微一笑，也没解释。胡灵儿虽然也不明白韩阳为什么学那么多无用的低级技能，但他听韩阳说都是有用的，也没多说什么。反正那些技能加起来也没几个钱，牧师协会估计也不会过问。秦红见韩阳态度坚决，也没再继续劝。学习完技能之后，韩阳又是在面板上浏览起了牧师协会的各种任务，稍微看了一会儿后，转头看向胡灵儿：“灵儿姐，3转副本能行吗？”胡灵儿愣了一下，随后点头：“应该没问题，不过3转的话，我就不能带你单刷了，到时候得找几个人组成队伍。”韩阳摸了摸下巴，随后开口：“行，那我就接3转副本的任务了。”听到这话，胡灵儿又愣了一下：“3转副本的任务，没必要吧？”韩阳微微摇头：“我要证明我自己的价值，当然不能干等着交流赛了。况且我们也得趁着现在开始寻找之后交流赛的队友了，说不定运气好能提前找到几个呢。”胡灵儿点点头：“这倒也是。”随后，韩阳从面板上接了几个任务，再次看向秦红：“秦姐，让协会把我今年的3个亿先给我吧，我有用。”秦红闻言，从面板上递交了一份申请。不多时，韩阳的手机便是响起到账的通知。韩阳看着手机账户里多出来的3个亿，脸上露出笑容：“灵儿姐，走了。”胡灵儿应了一声，跟在韩阳身后上了电梯。一个晚上，韩阳的转变大得吓人，尤其是刚刚跟牧师协会会长的交锋，更是让胡灵儿不知不觉变得以韩阳为中心起来。韩阳刚走出协会大楼，武烈便是出现在了他的身后，笑眯眯地看着韩阳离去的背影。这小子心气还挺大，刚刚一转就要找人去打3转的副本了。武烈背后的骑士中，一人脸上露出不满神色：“吴老，我看这小子
就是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家伙，您何必给他出那么多的资源？武烈却是摇摇头，不，你没看到他的眼神，这小子狂是狂了点，但应该是有点本事的，只是不知道他会用什么样的方式改变我们牧师职业如今的地位。刚刚出生的骑士在听到武烈对韩阳的评价后，眼中露出满满的震惊，这还是他第一次从武烈的口中听到如此之高的评价。武烈笑了笑，随后看向身后的职业者协会大楼，默然开口，通知咱们协会里的那几个小家伙，让他们抓紧来山城市，晚了可就没位置了。武烈此话一出，身后众骑士更是震惊，但他们不敢有丝毫耽搁，纷纷开始联络总部的人。武烈笑容满面，好小子，老子这次可是把家底都掏出来了，你要是不能让老子满意，下半辈子就准备在牧师协会还债吧。武烈呢喃一声，随后便是隐没进了人群。与此同时，韩阳跟胡灵儿也来到了他们此行的目的地——山城市附近的三转副本阳光海滩。尽管这副本名字听起来很是温馨，但这里的副本却是被人评为山城市最难副本之一。原因无他，阳光海滩副本的沙滩附带减速 buff， 甚至还会限制一些位移技能的使用，加上副本里面的怪物速度快，攻击高，稍有不慎就会被阴死。要不是这些怪物血量都比较少，怕是没多少人会来这里。但难度高的同时，阳光沙滩副本的物品掉落率也比其他副本高出不少，就连经验也多出30%。最重要的是，这里的副本会掉落一本韩阳最想要的辅助神技，所以韩阳才会选择这个副本挑战。胡灵儿看着眼前的阳光海滩副本，有些犹豫。小杨，咱们真的要来这里吗？第21章，一转的废物也配来这？韩阳侧目，微微点头。我来之前已经看过这地方的资料了，虽然这里比较麻烦，但确实是升级最好的地方了。胡灵儿眨巴眨巴眼睛，他之前没留意韩阳查阅资料的事情，要是早知道三转副本来这里，他怎么也要劝上一劝。不过现在来都来了，韩阳那么有自信，说不定真有什么办法呢。胡灵儿不知不觉间已经对韩阳有了一丝盲目的信任，这事情要是搁在以前，他肯定扭脸就走，毫不拖泥带水的。韩阳跟胡灵儿来的不算太晚，眼下的阳光海滩副本门口不少队伍聚集，有些队伍旁边还竖立着经营屏幕，上面写着招募队友的要求。胡灵儿本就气质绝佳，韩阳虽然算不上帅气逼人，但长相也是比较俊秀的那一类型。这一对俊男靓女的组合很快便是吸引住了周围人的目光。胡灵儿仿佛早就已经习惯，见怪不怪的来到副本管理处，找到工作人员租用了一块经营屏幕，来到韩阳身边。小杨，如果是阳光海滩这个副本的话，我们至少还需要找2个战士，1个法师，光凭我自己一个人是通关不了这个副本的。韩阳微微点头，的确，阳光海滩这个副本想要通关的话，光靠胡灵儿一个人肯定是不够的。但原因却不是胡灵儿的输出能力，而是她的机动性。不过韩阳却是没有立即回应，而是皱眉思索一会儿之后，对着胡灵儿开口：灵儿姐，法师你一个人就够了，我们需要的是2个战士，1个刺客。听到韩阳这话，胡灵儿不由一怔，旋即再次开口：小杨，阳光海滩这个副本没有多少刺客愿意来的，毕竟我们这些法师不怎么需要近身作战，防备那些怪物偷袭只需要开着魔法护盾就行了，战士们也都是皮糙肉厚的主，可刺客职业者在这个副本中简直就是寸步难行，所以很少会有刺客会过来的。韩阳微微一笑，开口解释起来：灵儿姐，我明白，所以我之前离开的时候已经在协会中发布了任务，招募1个刺客职业者来这里，估摸着也快到了。胡灵儿一愣，旋即看向韩阳：小杨你什么时候做的？我怎么没看到？韩阳笑了笑：在你跟秦姐讨论中午吃什么的时候。胡灵儿哑然失笑。殊不知在他跟秦红聊天的空档，韩阳不知道了解了多少信息。以前的他是没有渠道，现在有了一个没有任何阻碍的平台后，韩阳就如同一块海绵般迅速将所有知识吸收进了脑海。加上前世各种游戏熏陶之下，韩阳轻而易举便掌握了大部分的信息。看胡灵儿愣愣的模样，韩阳没再多说，而是在经营面板上列出自己所需要的职业者信息，包括自己和胡灵儿的信息：3转195级爆炎法师，1转85级神圣牧师，3转刺客，还需2名战士。技能要求：战士1号嘲讽、净化、加速；战士2号邂逅防高。面板上信息出现的刹那，本就被众人关注的韩阳跟胡灵儿顿时听到一阵吵闹声。操！我还以为什么大佬来这带妹刷副本呢，感情是个小白脸。就是，还特么的只是个1转的垃圾，真是倒人胃口。哼，还3转刺客，这阳光海滩是刺客那种小脆皮能来的地方吗？马德，战士要求还那么多，嘲讽、净化、加速这种垃圾辅助技能，谁特么的会去学啊？还血厚防高，人家们是战士，又不是血牛。嘈杂声不绝于耳，韩阳微微皱眉，胡灵儿更是怒从心头起，直接从背包中掏出法杖：关你们鸡毛事！再搁这比比，老娘一发火球术干死你们！
这还是韩阳第一次看到狐狸儿如此暴躁的一面，不由得呆愣了一下。周围的众人看到狐狸儿如此暴躁，不由得脖子一缩，叽叽喳喳的议论声也是在这一刻安静了下来。狐狸儿不屑地啐了一口：“小杨，看到没？这些狗东西就不能给他们好脸色？”韩阳若有所思地点点头，他也明白，现在的狐狸儿是在教他怎么跟职业者相处。就在这时，人群中走出一个衣着华贵的公子哥。公子哥一脸讥讽地看向狐狸儿，脸上带着嘲笑。一个3转的爆炎法师，还真以为自己是什么大人物了？狐狸儿，别人怕你，我柳如正可不怕你。柳如正径直走到狐狸儿身边，一脸淡然地扒拉开狐狸儿手中的法杖。狐狸儿冷冷注视着柳如正。柳如正，你要找死的话，我也不介意让你尝尝我的爆炎魔法。柳如正却是置若罔闻，走到韩阳身边，声音戏谑地开口：“小白脸，你还真是不知死活，跟狐狸儿这个黑寡妇组队，到时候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韩阳看着眼前的柳如正，很快便是明白，又是一个跟狐狸儿有仇的。不过韩阳并没有太过在意，反而是一把推开柳如正：“你还是管好你自己吧。”柳如正被韩阳推开，不由得有些呆愣，旋即哈哈笑了起来：“小子，你很有种啊！你知道老子是谁吗？敢这么跟老子说话？”韩阳微微一笑，丝毫不给柳如正面子：“我管你是谁！”柳如正顿时被气得笑出了声：“真尼玛狂！区区一个1转的废物牧师，老子倒要看看今天谁敢跟你组队！”说着，柳如正直接一屁股坐在了韩阳旁边，周围众人也是不由后退几步，也有不少人认出了柳如正，3转狂血战士，柳氏集团的小公子。他父亲柳庞龙更是山城市仅有的几个7转职业者之一，这可不是他们能招惹得起的。然而狐狸儿却是直接走到柳如正身边，一把抓起柳如正的衣服领子，直接将其举了起来：“柳如正，你找死吗？要不是你，老子是个7转职业者，你真以为就你这刚刚3转的废物也敢跟我叫嚣？”第22章，跪下道歉。柳如正在空中挣扎几下，最后目露狰狞地看向狐狸儿：“狐狸儿，你最好把老子放下来，不要以为你爹是山城一中校长，你就可以为所欲为。要不是我爹给你们山城一中每年资助那么多钱，你真以为你爹的校长可以当得那么轻松？信不信我回家就让我爹把你们的投资取消掉？”柳如正有些歇斯底里。尽管狐狸儿是法师职业，但是狐狸儿毕竟是即将4转的职业者，光凭身体素质就足以碾压他这个刚刚3转的人。柳如正自知打不过狐狸儿，便是威胁起来。狐狸儿却是不管不顾：“关我什么事？况且你真以为你爹会为了你得罪我爹？你还真是会高看你自己啊！”狐狸儿丝毫不管柳如正的威胁，言语之中的威胁更是毫不加以掩饰。柳如正这次是彻底慌了，他本来是看到山城职业者论坛上狐狸儿包养了个小白脸的事情，才想过来凑凑热闹，没想到他自己反而是成了热闹。虽然他爹确实是每年都给山城一中不少资助，但是真要论地位的话，是绝对比不上狐狸儿他爹的。别说是狐狸儿在这打他一顿，就是在这彻底废了他，他爹怕是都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反应。毕竟他家里也不是只有他一个儿子。就在这时，柳如正看到了在一旁看戏的韩阳，顿时心生一计，满脸怒色地冲着韩阳怒喝：“小子，赶紧让狐狸儿放了老子！老子动不了狐狸儿，还动不了你吗？就算是狐狸儿也不敢杀了老子！你要是不让狐狸儿把老子放下来，老子就弄死你，弄死你全家！狐狸儿又能拿老子怎么样？”柳如正明目张胆的威胁让狐狸儿瞬间愤怒，直接捏住了柳如正的脖子：“你找死！”狐狸儿可从来都不是什么善男信女，尤其是在听到柳如正对韩阳的威胁之后，更是心中升腾起了杀意。韩阳却是不慌不忙地走到狐狸儿身边，轻轻拍了拍狐狸儿的胳膊：“狸儿姐，放他下来吧。”狐狸儿闻言微微一愣，周围的人看到韩阳竟然服软，也是不由嗤笑起来：“真怂，有狐狸儿在，居然还服软，这小白脸的胆子真小。不过也是，狐狸儿可保不住他一辈子，这会儿服软还好一点。”一群人叽叽喳喳的议论，狐狸儿一个眼神扫过去，人群顿时安静下来。柳如正见到韩阳服软，也是猖狂的笑了起来：“哈哈，小子算你识相。”随后又是看向狐狸儿：“还不赶紧把我放下来？这小子都服软了，你跟我这么硬拼有意思吗？没想到你狐狸儿竟然看上了这么一个怂包软蛋窝囊废，真是瞎了你的狗眼！”狐狸儿咬咬牙，但也还是将柳如正放了下来。至于柳如正的话，则是已经被他选择性忽略。然而下一刻，刚刚被放在地上的柳如正还没缓过劲来，就被韩阳一脚踹在肚子上，直接朝后倒去。按理说，以韩阳跟柳如正之间的属性差距，韩阳根本不可能踹翻柳如正的。但是韩阳如今也已经是1转85级，加上言行之书的加成，此时的他基本可以媲美2转的职业者。
况且刚刚胡灵儿已经生了杀意，手上力道自然是重了不少。柳如正刚刚脱离掌控，也没有站稳，这才是让韩阳一脚踹翻在地。在场的所有人都是看到了这一幕，纷纷惊呼出声：“卧槽，这小子找死啊！马德，他竟然敢踹柳少，真是不知死活！我还以为是个怂包软蛋，没想到还有点骨气，就是太冲动了，敢踹柳少，怕是小命不保了。”一群人议论纷纷，言语中都是对韩阳未来的讥讽。胡灵儿也是被突然暴起的韩阳吓了一跳，旋即露出浅浅的笑容：“小杨，这一脚踹得好啊！柳如正，你还真是废物，竟然被一转的职业者踹翻了，笑死我了！”胡灵儿咯咯的笑了起来，周围人也是忍不住笑出了声。被踹翻在地的柳如正脸色腾的一下就红了，咬着牙从地上爬起，恶狠狠地盯着韩阳：“你他妈的找死！”胡灵儿却是一步挡在了韩阳面前：“找死？不是你自己犯贱凑上来的？”虽然刚刚韩阳一脚踹翻了柳如正，可胡灵儿却知道他们二人之间的属性差距，自然不会让韩阳面对愤怒中的柳如正。韩阳轻轻扒拉开胡灵儿，笑眯眯地看向柳如正：“听你刚刚的话，你好像很不服，而且你好像很喜欢说你老子是谁谁谁啊，喜欢拼爹，不如跟我拼一拼。”韩阳的脸上带着嚣张，言语中的轻蔑更是呼之欲出，三言两语竟是让柳如正愣在了原地。半晌，柳如正才是咬着牙看向韩阳：“你到底是什么人？”柳如正虽然嚣张，目中无人，但是他也不是傻子。凭刚刚胡灵儿对韩阳的维护以及韩阳那嚣张的态度，他心中隐隐有些猜测。然而韩阳却是不回应，只是盯着眼前的柳如正：“你管我是什么人？你有本事不如也踹我一脚，看看你这只脚能不能保得住。”说着，韩阳更是走到柳如正面前，挑衅意味十足，只等着柳如正踹一脚。然而柳如正却是不敢了，他心中已经确定韩阳绝对有大背景。柳如正咬牙切齿的开口：“你小子真是好样的，你给我等着！”撂下一句狠话，柳如正便是准备离开，但韩阳却是拦在了他的面前：“我让你走了吗？”柳如正顿时愣住了：“操，这小子竟然还敢威胁自己！”柳如正心中这下愈发肯定韩阳的背景绝对强大无比，他虽是恼怒不已，但也还没失了理智，咬着牙开口：“你想如何？”韩阳冲着一旁的胡灵儿努嘴：“道歉。”柳如正瞪着韩阳，心中就像要炸开一样，但却不敢出手。“你说什么？道歉？”韩阳依旧是那副模样。柳如正一番天人交战，最后还是走到胡灵儿身边，不情不愿地低声开口：“对不起。”声若蚊蝇，转身就欲离开。韩阳冰冷的声音却是再次传来：“跪下道歉。”第23章真正大人物。柳如正听到这话，脑子瞬间炸开了，他艰难地扭过头，眼中已经冒起阵阵杀意。“你说什么？”柳如正没想到竟然会有人当着他的面说出这种话，以往这种话都是他说给别人听的。此刻就算柳如正觉得韩阳背景不小，也是难掩心中的杀意。韩阳却是丝毫不惧，反而愈发轻蔑地看着柳如正：“跪下道歉。”又是一句重复。柳如正咬着牙道：“你不要欺人太甚，欺你又怎么样？你不是喜欢仗着你爹的名头惹事情吗？不如在这杀了我，看看你爹或者你们一家能不能活到明天。”韩阳满脸猖狂，柳如正愈发不敢动手。就在这时，一道刺耳的女声传来：“哟，真是好大的威风啊！”听到这熟悉的声音，胡灵儿皱起眉头看向来人。钟秀带着几个家仆，满脸嘲讽地走了过来：“我还是头一次在我们山城看到这么嚣张的人，敢在我们山城威胁人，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背景。”钟秀满脸淡然，走到柳如正身边，两眼一眯，带着一丝笑意看向胡灵儿。韩阳却是看也不看他，眼中带着威胁看向柳如正：“最后一次，跪下道歉。”只是此刻的柳如正却是一点都不慌了，因为钟秀来了。钟秀的父亲可是他们山城战士协会的副会长，韩阳就是有再大的背景，在他们山城也得给钟秀家里一点面子。但韩阳却是好像没有看到钟秀一般，直接走到柳如正身边，一脚踹了过去。柳如正刚准备反抗，一股强大的气势却是已经落在了他的身上。砰的一声，柳如正竟是直接被韩阳踹得跪倒在地。柳如正顿时心中大骇：“什么人？”韩阳状若无意地扫了一眼角落里的中年男子，脸上露出果然如此的表情，愈发猖狂起来：“我说了，跪下道歉。既然你不想，我就帮帮你。”这个时候，柳如正是真的怕了，那股强大的气势好像是在针对他一个人似的，让他浑身的力气使不出半分。柳如正瞪着韩阳：“小子，这里可是山城，你就算要为非作歹，也好歹得看看我们几家的面子吧。”“面子？笑话！你上来找茬的时候
怎么不想想后果？如果今天站在这里的不是我，是个普通人，你还会像现在这样？韩阳本来就是为了测试那个一直跟着的家伙到底能为了他做到什么地步，他让柳如正跪下的几次重复，也是说给那个家伙听的。如今看来，这个家伙能做的事情还有很多。虽然韩阳不知道那人对柳如正做了什么，但是却也知道柳如正此时已经被限制，直接抓住他的脑袋朝着地上砸去。道歉，就要有个道歉的样子。咚咚咚，3声闷响传来，柳如正的脑门已经红肿一片。羞怒之下，柳如正只吐出一个你字，便是昏了过去。此时的钟秀也是察觉到了不对劲，已经3转的柳如正竟然被1转的韩阳压制得死死的，他自然知道暗中肯定有人帮助韩阳，当即皱起眉头，向着四周呼喝：“我是山城战士协会中军副会长的女儿，哪位大人在这里？还请出来一见。”钟秀的声音落下，周围所有人都是震惊地看向他，当然还有他身前的韩阳。这个时候，就算是胡灵儿也是有些诧异地看向韩阳。小杨，什么情况？韩阳微微侧目，看向人群中的中年男子，笑眯眯地开口：“大叔，既然你已经出手了，就不用藏着了，是武烈会长让你来的吧？”这人出手的刹那，韩阳就已经猜测出了他的身份。如果是老爸那边的人，对方大概率不会出手，而这个人出手了，那就只有一个可能，牧师协会的武烈会长派来的人。中年男人微微一笑，也没隐藏，直接大步走到韩阳跟前，冲着韩阳拱拱手：“韩少，您很聪明。”听到这话，在场所有的人都瞪大了双眼。武烈这个名字他们当然听说过，哪怕牧师职业在所有人眼中都是废物职业，但也丝毫不影响武烈在这些人心中的形象。那可是牧师协会的会长啊，跟钟秀父亲这种地方分部的副会长不一样，对方可是统领整个龙国牧师协会的会长。这样的人物竟然会派人来保护韩阳，他们哪里还能不知道韩阳的身份尊贵？胡灵儿也在这一刻想通了个中缘由。韩阳毕竟已经成了牧师协会的代言人，牧师协会怎么可能不派人来保护他？但是胡灵儿没想到，韩阳竟然会用这种方式来试探牧师协会对他的重视性有多高。而在那中年男人出来的时候，一旁的钟秀已经吓傻了。他已经尽可能的猜测韩阳的身份，但是也没想到韩阳竟然能跟牧师协会总部这样的庞然大物扯上关系。此时的他满脸尴尬，只想快点逃离此地。这样的人物，别说是他了，就是他父亲来了都得毕恭毕敬。结果他还想着利用人家让胡灵儿身败名裂，这已经不是作死了，这是花样作死。只不过韩阳却是一点理会他的想法都没有。在中年男人出来同时，韩阳便是已经转身来到了胡灵儿的身边，再次看向全场：“招募2个3转战士，速来！”说话的同时，韩阳又在面板上加了一句话：“一次副本3000万，有偿招募。”只此一句话，便是让整个人群震动起来。卧槽，3000万，还是一次副本3000万？这牧师协会的大佬这么豪横的吗？可惜了，我不是战士职业，要不这3000万我哪怕不要也得跟大佬组队去打副本。恐怖！谁说牧师协会都是废物的？这尼玛起手就是3000万，招募2个队友，一次就是6000万，看得我都想进牧师协会了。人群议论纷纷，不少战士甚至已经走到韩阳身边，展露出自己的数据面板，想要加入韩阳的队伍。不只是为了那3000万，更多的还是想要跟韩阳这个大人物打好关系。与此同时，人群后方一个浑身黑衣的少年也是缓缓走了过来，一眼便是看到了人群中的韩阳，连忙凑了过去。韩阳，第24章，牧师协会的天才刺客。韩阳听到声音，回头望去，一个略显瘦弱的身影映入眼帘。那人身穿一身黑色武道服，外套一件黑色风衣，整张脸被隐藏在风衣自带的黑色兜帽中，腰间还悬挂着2把匕首。是个刺客。韩阳眯了眯眼睛，开口道：“你是来跟我组队的刺客？”那人抬头微微颔首，长久不见阳光的肤色显得有些白嫩。“对，我叫铃木，也是牧师协会的。”铃木咧嘴一笑，露出2排白森森的牙齿，一双眸子四处打量，满脸不在意的开口：“听吴老头说你有些难缠，没想到你这才刚加入协会，就给陈叔找了点事情干啊。”铃木一边说着，一边冲旁边的中年男人拱拱手：“陈叔，好久不见。”陈叔也是微微点头，知道协会会派人来，没想到会派你过来。铃木嘿嘿一笑：“我只是运气好，正好在这附近，就先过来了。我听说还有几个家伙正在路上呢。”说着，陈叔转过身子看向韩阳：“韩少，铃木这小子底子不错，职业是魅影刺客 S 级的隐藏职业者，不知道你还满意不？”陈叔此话一出，韩阳不由得多看了铃木2眼。S 级的隐藏职业者在龙国也是不常见了，虽然比不上他老爸的神级职业，但也绝对是顶尖的那一小撮人。铃木见韩阳打量自己，也是丝毫不介意，
反而是潇洒地打开了自己的数据面板，让韩阳仔细查看。3转178级的刺客，虽然只是刚刚3转没多久，但是铃木的数据面板绝对称得上豪华。不说 B 级、C 级这些技能，光是 A 级技能，韩阳都是看见了好几个。但最让他在意的却是那个 S 级的天赋技能——魅影随形。铃木没有开放更细致的权限，所以韩阳也看不到这技能的具体效果。但 S 级的天赋技能，想必是他的 S 级隐藏职业附带的，这样的技能不可能太差。不过韩阳也并不是太过于注重技能等级，而是仔细查看着他的各种技能配合，仔仔细细看了一番，发现铃木学习了大部分刺客的技能后，才是缓缓点头。技能还算全面，是个不错的刺客队友。听到这话，陈叔才是笑道：“那是自然，别看铃木是在咱们牧师协会，但是会长大人可是不遗余力的培养他的，他的技能在同等级的职业者中都算得上是豪华的。”铃木微微一笑，旋即再次笑了起来，一双漆黑眸子看向韩阳：“韩少，能不能让我也看看你的面板？好歹是队友，总不能只让你看我的吧？”听到这话，韩阳微微一笑，却是没有开放数据面板。“会有机会的。”说着，韩阳看了看周围的人群，铃木顿时心领神会，怪不得是能被评为 S 级潜力的家伙，肯定是数据面板里有些好东西的。S 级潜力评级，别人不清楚，但是从小在牧师协会长大的铃木却是清楚得很。这种潜力评级已经可以跟那些协会所谓的种子选手相媲美了。那些家伙几乎都是 SSS 级别的隐藏职业，实力恐怖的骇人听闻。韩阳似乎还是他们牧师协会第一个拥有 S 潜力评级的家伙。不过这些事情铃木并没有说出来，他只是笑眯眯地站到了韩阳身后。韩阳一行人倒是风轻云淡，但是周围的人却是不淡定了，他们满脸都是震惊，更有甚者瞪着大眼睛看着韩阳身后的铃木。其中已经有不少人认出了铃木的身份，忍不住惊呼出声：“竟然是铃木，魅影刺客！他竟然对这个韩少这么客气，这韩少到底是什么人啊？”“是啊，那可是铃木啊，牧师协会的天才刺客，因为他牧师协会还跟刺客协会爆发过好几次冲突呢。”“死，不是吧？他这么厉害，可他一个刺客职业，怎么不去刺客协会呢？”“不知道，不过我听说，好像是因为牧师协会的会长对他许以重礼，才让他留在牧师协会的。”众人议论纷纷，韩阳也是微微侧目看向铃木。好家伙，没想到自己这第一个队友竟然还是个小明星，这么多人认识他。铃木也发现了韩阳的视线，压低声音道：“别听他们胡说，吴老头才没那么大方呢。我就是自己喜欢在牧师协会，所以才没有去别的地方的。”韩阳微微点头，他倒是不在乎铃木为什么会选择在牧师协会，也不在乎铃木背后到底有什么秘密，反正只要铃木好好配合他就行了。铃木也没多做解释。得益于铃木的加入，原本还有些犹豫的人群竟是一个个踊跃地跑了过来。经过一番筛选之后，韩阳最终敲定了小队剩下的2个成员，一个3转185级的铁血战士，一个3转176级的圣盾骑士。这2个职业者都是那种没什么名气的职业者，但是他们的技能组合十分符合韩阳的需求，而且这2个家伙的天赋技能也都是十分有用的技能。一个 B 级的铁血咆哮，可以嘲讽一定范围内的怪物并造成伤害；一个 A 级的圣盾降临，可以为自身增加一定比例的护盾并减少伤害。主坦跟主战齐全，韩阳目光微凝，看向阳光海滩的副本入口，朗声道：“进入副本之后，所有人必须听我指挥，否则后果自负。”韩阳此话一出，周围的人不由精神一振，哪怕是那2个临时加入的战士，也是连连点头。韩阳可是打一场副本就要给他们3000万的，他们当然不可能违抗命令。虽然副本中掉落的东西都得交给韩阳，但对他们而言却是一点都不亏。毕竟他们以往下一次副本也就几十万的收入，运气爆棚的情况下也就180万到头了。3000万，那可相当于他们好几个月的收获了，他们怎么可能有意见？至于铃木跟胡灵儿2人就更不可能反对了。铃木想看看韩阳的实力，巴不得韩阳指挥；胡灵儿则是已经对韩阳十分信任，只是心中略有担忧罢了。韩阳也不墨迹，直接带着小队走进了阳光海滩的副本。3转副本第25章阳光海滩，6条腿就是快。阳光海滩副本，韩阳一行人已经稳稳地落在海滩上，脚下的深陷感让众人都是不由皱起了眉头。那2个临时加入的战士也在这时开口道：“韩少，这阳光海滩的情况有些特殊，我们所有人在这里都会降低移动速度，有些特殊的技能也无法使用，比如加速类型的辅助技能几乎都会被这里的负面状态抵消。没错，一会儿进去之后，你最好跟在我们身后，我们来保护你。”加入队伍之后，2人自然也知道韩阳只是一个1转职业者，还以为韩阳什么都不懂，自然而然地开口解释起来。韩阳微微抬手：“这些情况我都知道，这里的怪物多以螃蟹类为主，
他们的速度很快，甚至比一些4转职业者都要快。除此之外，在海滩深处的 BOSS 房间可能会出现海龟或者章鱼类型的 BOSS， 分别会掉落战士和辅助职业的技能。在来这里之前，我就已经进行过调查了，你们也不用拿我当小白。韩阳这番话出口，2个战士也是讪讪一笑，一旁的铃木则是对韩阳愈发提起了兴趣。狐狸儿看了眼其他3人，开口问道：小杨，那我们现在要怎么做？这里的副本我也不怎么常来，不过我记得在职业者论坛上，大部分的人都会采取防守阵型，稳扎稳打推进，咱们也是这样吗？说着，狐狸儿还看了一眼铃木。按照他对阳光海滩副本的了解，基本上不会有刺客职业者进入，一般都是纯战士或者多战士少量法师的阵型。可韩阳既然选择了刺客进组，他也不会认为韩阳是无的放矢。韩阳看了看不远处海滩上正横行霸道的螃蟹怪物，眼睛微微一眯，先找个螃蟹怪物练练手，我看看各位的手段，再说怎么通关吧。众人也是不置可否的点点头，毕竟所有人都是第一次组队，了解队友的实力自然也是必要的。众人没再耽搁，很快便是找上了一个落单的螃蟹。韩阳没有拖大，而是让2个战士其中的铁血战士前去吸引仇恨，他跟其余3人则是站在不远处，随时准备攻击。而在刚刚进入副本之前的交谈中，几人也已经互换了姓名。此时上前拉怪的那个铁血战士名叫胡腾，另外一个圣盾战士则是叫流氓。这2人虽然是散人职业者，但是在阳光海滩副本也是经常跟着人下副本的，对于副本中的一些战斗也是了如指掌。胡腾很快摸到那螃蟹怪物的身边，手中长剑没有丝毫犹豫，果断朝着其中一条螃蟹腿的关节之处劈砍下去。随着当啷一声金属碰撞的声音传来，那螃蟹怪物已然回头，刚刚被胡腾劈砍的地方也是喷出了淡绿色的血液。和之前韩阳下过的1转副本不一样，阳光海滩的螃蟹怪物头顶已经没有了蟹条的标志，这就是狐狸儿之前说的3转以后的副本不一样的地方。3转之后，所有的副本都愈发贴近现实。那螃蟹怪物一眼便是锁定了攻击自己的胡腾，迈动着6条螃蟹腿朝着胡腾转了过来。胡腾没有丝毫犹豫，果断朝后跑去，同时大喊出声：流氓，准备接怪！好！流氓大喝一声，已然从背包中取出自己的大盾跟单手锤，跨步走向前方。那螃蟹怪物虽然被伤了1条腿，但速度却是一点都没减少，蟹腿之上的一些钢针形状绒毛阻碍着身体的下陷，速度竟是比胡腾快上一大截。幸好流氓已经冲了上去，在螃蟹怪物大钳子砸下来的瞬间，给自己加上了一层薄薄的护盾。虽然用的不是天赋技能，但也是挡住了那螃蟹怪物的攻击。与此同时，早就开始酝酿魔法的狐狸儿手中也是汇聚起来一个赤红色的火球。虽然只是普通的火球术技能，但是在他那爆炎属性的魔力加持下，隐隐也是散发着灼热的温度。火球脱手而出，瞬间砸在螃蟹怪物的身上，一股焦糊味传来。胡腾也是在这一刻扑了上去，手中长剑散发出幽幽红光，再次劈砍在那螃蟹怪物的一条腿上。螃蟹怪物痛得一阵嘶吼，巨大的蟹钳开始胡乱挥击，但全都被流氓挡住。胡灵儿也在一旁再次凝聚技能。3转副本的怪物不仅仅是属性高，加上已经现实化的原因，基本上不是他们这些职业者能够秒杀的。哪怕是输出爆表的狐狸儿也不行。韩阳也没闲着，一边看着众人的战斗方式，一边时不时的给近身作战的胡腾跟流氓施展治疗技能。4人虽是第一次配合，但也展现出了一个小队基本的素养。这样的状况倒是显得一旁的铃木有些无所事事起来。铃木有些揶揄的看着那不远处的螃蟹，咂巴咂巴嘴巴，这6条腿的速度就是快哦。看铃木还在开玩笑，韩阳冲着不远处发现战斗动静靠过来的螃蟹们努努嘴：铃木，你去限制一下那些螃蟹的行动，别让他们靠过来。铃木哑然失笑：你还真是相信我？那起码有5只螃蟹呢。韩阳冷冷瞥了他一眼：废话，又没让你杀了他们，只是让你限制他们的行动罢了，别跟我说你一个天才刺客做不到。铃木摊摊手，没再说话，而是从腰间取下2把匕首，朝着那陆续奔来的螃蟹冲了过去。虽然阳光海滩确实有减速效果，但是却好像没有对铃木造成太大影响。他的匕首上闪烁着幽幽绿光，身形穿梭在螃蟹群中，竟是仅凭一人就拖住了5只螃蟹。韩阳微微点头，这家伙的确还不错。与此同时，狐狸儿又是释放出一个技能，一发入魂，那螃蟹晃晃悠悠的倒了下去。胡腾跟流氓也撤了回来，没有多说一句话，朝着铃木拖着的螃蟹群冲了过去。韩阳眼神微眯，也是已经了解了小队成员的大部分实力。韩阳看着那些螃蟹，大喝一声：好了，不用麻烦了，直接上技能，干掉这些螃蟹，然后我重新制定作战计划。众人回应一声，手下动作加快了不少。第26章刺客的妙用。尽管3转副本中的怪物都十分抗揍，但是不过5只螃蟹，
显然是扛不住韩阳他们小队的全力爆发。不多时，5只螃蟹便是倒在地上，化作了众人的惊艳。韩阳看着4人，笑着开口道：“各位，接下来的战斗，请听从我的指挥。”铃木也是笑了一声，饶有兴趣地看着韩阳：“怎么，你已经想到好办法了？”韩阳点点头：“从现在开始，胡腾跟刘莽不再引怪，你们2个负责保护灵儿姐进行输出。”韩阳此话一出，4人顿时感觉到不太对劲，不过却也没说话。紧接着，韩阳转过头看着铃木开口道：“铃木，引怪的任务就交给你了。”听到这话，所有人都是惊讶的瞪大了双眼。刺客引怪？铃木也是满脸诧异：“我没听错吧？让我引怪？”韩阳点点头：“对，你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控好怪物的仇恨，然后拉着怪物在我们周围风筝他们。”铃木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韩阳，你也太看得起我了吧？要是换个别的副本，这任务交给我没有问题，但是这里是阳光海滩啊！刚刚那5只螃蟹，我都是有些心惊胆战的，你让我来负责引怪。”说到这里，铃木顿了顿，满脸怀疑的看向韩阳：“讲真的，你是不是跟我有什么深仇大恨？”韩阳翻了个白眼：“少扯犊子，你刚刚用的那个技能，如果我没看错的话，是可以抵消这里的负面状态的吧？”铃木怔了怔，随后耷拉着一张脸开口：“你居然看出来了？可那技能有冷却时间啊，3分钟一次，持续1分钟。刚刚我已经用过了，现在还在冷却时间里。况且以我们的输出能力，1分钟能解决多少只螃蟹？3只顶天了吧？这还不如刚刚那样战斗呢。况且这鬼地方又不是只有那些笨重的螃蟹，要是来个老鹰比，那我不是直接嘎？”铃木虽然是第一次来阳光海滩副本，但很显然也是做过功课的。然而韩阳却是露出一个笑容，拍了拍铃木的肩膀：“你就放心好了，有我在，你是死不了的。”说罢，韩阳也不再理会抗议的铃木，转头看向胡灵儿：“灵儿姐，你记住了，在铃木引怪过来之后，你先不要着急使用单体技能，先用范围性的技能削减他们的血量，然后按照我的命令单点击杀怪物。至于胡腾跟刘莽，你们2个也不是完全不用参与战斗。胡腾，你的嘲讽技能跟控制技能也不要随便用，等我的命令。至于其他的输出技能，就随便你自己了。刘莽，你主要的任务是负责防卫，防卫的目标不只是灵儿姐，胡腾跟铃木他们2个的状态也得你稍微盯着点。另外，所有的增益技能都不要放，听我的命令行事。至于你们的人身安全，交给我了。”说话间，韩阳已经打开了自己的属性面板，将技能直接展示在了所有人面前。他们毕竟是刚刚组建的小队，他韩阳3言2语就让别人把性命交到他手上，显然是不可能的。所以韩阳也没准备隐瞒自己的属性，就连神域之光的技能也是展现在了众人的面前。当他们看到韩阳的属性面板之后，忍不住瞪大了双眼，尤其是胡腾跟刘莽，满脸诧异的看着韩阳那几乎可以跟2转职业者相媲美的属性，忍不住道：“韩少，你这属性有点猛的呀。”“是啊，我看也就比一些2转高端的职业者弱一些，刚刚2转的职业者甚至还不如你的属性。”2人此时也是明白韩阳为什么敢1转就下3转副本了，毕竟他的属性跟2转职业者也相差无几，作为一个辅助职业，下3转副本也不是不行了。但是铃木此刻的反应却是要比胡腾跟刘莽要大得多。比起只知道看属性的2人，铃木一眼就看到了韩阳那多如牛毛的技能，虽然大多都是辅助类技能，但是韩阳面板上几乎囊括了绝大部分实用的辅助技能，增益、治疗、控制、减益应有尽有。但最让他震惊的还是摆在第一个的神域之光。铃木看着韩阳，说话的声音都是有些颤抖起来：“韩阳，你竟然有这个技能？怪不得，我还以为吴老头失心疯了呢。不过你有这个技能也不为过了。”铃木的话让胡腾跟刘莽也是看了过去，一眼就看到了那神域之光，2人瞪大双眼：“卧槽！神域之光，牧师神技，韩少竟然有这个技能，真牛逼啊！这技能据说1本就能卖到天价呢，卖个勾巴！这技能根本就不是人能爆出来的好吗？我们整个龙国这么多年来，也不过只有3个人有这技能，据说这玩意得看缘分才能爆出来的。”2人你一言我一语，倾诉着心中的震撼。胡离儿看着震惊的3人，眉头不由得微微一皱，旋即提声开口：“这件事情要保密，等你们出去以后，先跟我们去一趟牧师协会，签了保密协议。”胡离儿知道这事情的重要性，他也没想到韩阳会直接将面板展示出来，不由有些嗔怪地看了韩阳一眼。韩阳也知道他这么做有点引火上身，歉意一笑之后再次开口：“现在你们能放心了吧？有我在，你们想嘎都嘎不了。不过走位什么的还是需要的，我毕竟才1转，属性有些跟不上。”韩阳此话一出，铃木便是已经从腰间抽出了匕首：“怕个卵子！韩阳你就说吧，要我引多少只？就你这技能，
我就是引个10只螃蟹都不带怕的。胡腾跟刘莽也是连连点头。神域之光这技能他们都有所耳闻，好像是唯一一个能够无视等级的辅助技能，自然心中也是放心不少。然而韩阳却是摇摇头，笑眯眯地看向林木。林木，你搞错了一件事情，10只螃蟹连开胃都算不上，你要做的是把这海滩上所有的螃蟹都引过来，这才是你这刺客真正的妙用。第27章，速通才是刷副本的魅力。林木满脸怀疑，你怕是真的跟我有仇？算了，我就冲一波，你可得给我上好治疗，我这么一个天才刺客要是在这翻车了，你怕是哭死。韩阳微微一笑，放心吧，有我在，你死不了。林木咂巴嘴巴，拎着2把匕首冲出去拉怪去了。与此同时，其余3人也在韩阳的安排下组织好了阵型。不一会儿的功夫，林木便是带着10几只螃蟹跑了回来，脸上还带着丝丝血迹，显然是被螃蟹摸了一把。韩阳没有丝毫犹豫，命令众人开始发起攻击，同时他的各种技能也开始有计划的丢了出去。增益技能、减益技能，除了回复技能韩阳捏着不怎么用之外，其他的技能就跟不要钱一样往外丢。但偏偏他的技能每次都是恰到好处的释放出来，直到现在，众人才是真正看到韩阳的实力。和其他的牧师职业者不同的是，韩阳的回复技能从不轻易丢出，他的各种控制技能就仿佛循环不断一般，总能在最关键的时候将怪物控制住，还不会影响到铃木那边拉的仇恨。至于胡腾跟刘莽2人，他们吃到的增益技能最多，但是也累得跟死狗一样。尤其是胡腾，作为守卫跟输出2大位置的小能手，他更是不断的在战场中穿梭，倒在他手上的螃蟹不在少数。但胡腾心知肚明，他能杀死这么多螃蟹，跟他的实力几乎没有任何关系。他只是作为一个无情的杀戮机器，听从韩阳的各种吩咐。铃木此时也是被韩阳的指挥能力彻底惊到了，一边持续拉怪，一边冲着韩阳开口道：韩阳，你这到底是什么打法呀？我之前也研究过其他小队在阳光海滩类似的副本里通关的视频，怎么感觉跟你的完全不一样？韩阳摇摇头，你这不是废话吗？他们能跟我比？你好好拉你的怪，走位乱了，我可保不住你。韩阳一句话直接让铃木闭上了嘴巴，而此时的胡灵儿已经完全没有说话的余地了。他的魔法咒语是一声接着一声，每次都是范围性的技能。虽然螃蟹死在他手上的没几个，但他的伤害却是整个小队之中最高的。胡灵儿心中也是诧异不已，但他并没有多说一句话，只是默默地听从韩阳的指令，一波又一波地释放着自己的技能。最让他震惊的是，韩阳对于他手上技能的冷却时间预判，竟然比他自己还要精准。整场战斗给胡灵儿的感觉，就好像是韩阳一个人操控着他们4个人一样，没有丝毫的停顿。而韩阳现在眼前一条又一条的升级提示跳出，当最后所有的螃蟹都被引来的时候，韩阳的等级已经达到了1转93级，只差7级，韩阳便是可以再次转职成为2转职业者。就在众人准备收割最后的3只螃蟹时，一道黑影突然从沙滩底下窜了出来。韩阳瞳孔一缩，是海星怪物。他在来之前的调查中看到过，阳光海滩之中除了大部分的螃蟹生物，还有一种长得很像是海星的怪物，攻击高的离谱，哪怕是3转巅峰的职业者，甚至都有殒命的可能。至于速度，那就更无解了，一些4转职业者甚至都比不上这些海星怪物。当海星怪物出现的瞬间，韩阳直接对着胡灵儿释放了神域之光，一道白色光芒瞬间将胡灵儿笼罩，紧接着便是一声闷响，那些海星怪物纷纷落地。韩阳当机立断开口：铃木，用匕首投掷，给这群狗东西干了。铃木听到韩阳的命令，不假思索的便是将手中的匕首投掷了出去。扑哧扑哧，2声闷响传来，那2只准备偷袭胡灵儿的海星怪物便已经饮恨西北，但正在引怪的铃木却是被剩下的3只大螃蟹围在了中间。铃木正准备呼救，却是看见迎面飞来10几团的大火球，紧接着便是韩阳的一道治疗术，火焰席卷的瞬间，3只大螃蟹瞬间殒命。韩阳的治疗术正好将铃木的血量拉了起来。铃木瞪着一双大眼睛，好家伙，你到底是要玩得多刺激？你就不怕晚来一点技能，我直接被秒了？铃木撇了撇嘴，虽然他是刺客职业者，一直以来都是在刀尖上跳舞，但是韩阳刚刚的那一波操作，属实是秀翻他了。韩阳的技能跟胡灵儿的技能几乎在同一时间抵达，若是2人的技能时间差多那么1秒，他都得挂在这。韩阳却是不慌不忙，怕什么？当最后的3只螃蟹怪物被清掉，胡腾跟刘莽才是一屁股坐在了地上，呼哧呼哧的喘着粗气。韩少，我只能说牛逼，累死了，从来没有打过这么累的副本，我感觉我有一种随时都要被怪物嘎掉的错觉。2人也是下了不少次阳光海滩副本的常客，可是无论他们以前的哪一次，
都不如这一次的副本来的惊险刺激。狐狸儿也是有些心惊肉跳的开口：“小杨，你是已经都计算好了吗？”韩阳却是笑着摇摇头：“不，只是我稍微尝试了一下。不过从结果上来看，好像还不错。”韩阳此话一出，铃木的脸顿时黑了下来。我次奥，合着你的意思是，这种打法你也是第一次搞？你就没想过万一失败了，我们都会挂在这里吗？这可是3传副本，死了就真的死了，跟1传2传的副本不一样的。韩阳摊摊手：“没事，我心里大概有数。不过我建议你们还是稍微看一下时间。”听到韩阳这话，铃木才是下意识地计算了一下时间。等等，才过了不到20分钟。什么鬼？我们的输出有这么高吗？铃木此话一出，其他人也是才注意到，从铃木开始引怪到他们彻底清空那些怪物，甚至连20分钟都没用上，所有人都是不由得瞪大了双眼。韩阳却是微微笑着开口：“速通才是刷副本的魅力。”第28章，快有什么好的？铃木看着韩阳那装逼的模样，冷不丁爆了一句：“快有什么好的？”韩阳顿时反应过来，笑骂一声：“好你个铃木，我以为你是个纯情少年，没想到人心隔肚皮，我是真没想到你能隔这么厚的肚皮。”韩阳说这话的同时，胡灵儿也是反应了过来，脸色微微泛红，嗔怒一声：“我觉得快点就挺好的。”话还没说完，胡灵儿感觉有些不太对劲，连忙补充道：“我的意思是刷副本快点就挺好。”哎呀，当我什么都没说。胡灵儿想要解释，却越抹越黑。铃木3人顿时一副你懂我懂大家懂的表情，看向韩阳跟胡灵儿，这愈发让胡灵儿羞涩不已。胡灵儿气得直跺脚，连忙跑到 BOSS 房间门口，娇喝一声：“你们来不来？快点刷完副本出去了！”胡灵儿此话一出，众人连忙跑到了副本 BOSS 房间门口。打开大门，一只硕大的海龟出现在众人面前。韩阳抬手制止正准备攻击的众人，而是看向一旁的铃木：“铃木，想不想来点刺激的？”铃木微微一愣，还以为韩阳要报复自己刚刚开他们玩笑的事情，满脸警惕的开口：“等下，咱俩这回是真的有仇了，你可别真的搞我啊！”韩阳脸上露出意味深长的笑容：“怕什么？你可是我们牧师协会的宝贝刺客，难不成我还会因为这么一点小事就让你去送死吗？放心好了，最多让你受点小伤，死不了的。”韩阳此话一出，铃木顿时满脸黑线：“干！小心眼！”但铃木还是掏出2把匕首站了出来，他对韩阳口中那刺激的事情也是十分好奇。韩阳眯了眯眼睛，抬手释放技能的同时，让身旁的狐狸儿准备释放技能。下一刻，一抹赤红火球凌驾于海龟上空，轰隆一声，海龟身旁的水洼化作水汽升腾，铃木的身影也化作一道残影冲了上去。韩阳则是扫了一眼胡腾跟流氓，开口嘱咐道：“胡腾、流氓，你们2个去限制海龟的走位，不用做过多的攻击，只要能卡住它的方位就行。我让你们见识一下刺客到底应该怎么玩。”2人此时对韩阳也是信任十足，直接给自己套了个 buff 冲上前去。此时的铃木已经跟暴怒的海龟 boss 接触上了，一边尽力闪躲着 boss 攻击，一边冲着韩阳大喊：“韩少，奶呀！我要奶！”韩阳却是笑着没有回应，反而是放了一发增益技能，随后开口：“向后退3步，开天赋技能。”铃木微微一愣，扭头大声问道：“啥玩意？”下一刻，海龟那硕大的头颅已经顶了过来，铃木瞬间被撞飞，口中喷出一股鲜血。韩阳扶额叹息：“让你走位，走位啊！开技能 ，BOSS 就摸不到你了。”幸好此时的胡腾2人已经来到了 BOSS 面前，2人直接配合将 BOSS 控制在了原地。铃木啐了一口血沫，骂骂咧咧地冲上前去：“马德，偷袭！偷袭是吧？你一个 BOSS 偷袭我这个3传的年轻人是吧？”韩阳看着将 BOSS 当作发泄口的铃木，忍不住笑了笑，旋即看向胡灵儿：“灵儿姐，接下来用你的单体爆发技能控制怪物的仇恨，一定要保证怪物的仇恨在你身上。”胡灵儿点头，瞬发魔法跟吟唱魔法接连释放。BOSS 的双眼瞬间变得血红无比，朝着胡灵儿就要冲撞而来。韩阳却是丝毫不慌，而是大声喊道：“铃木，左侧3步攻击 BOSS 前腿，流氓；右侧5步使用技能圣盾抗住 BOSS。”紧随其后，韩阳的增益技能也扔到了铃木身上，同时还有一发减速的技能丢在了 BOSS 的脸上。BOSS 的动作瞬间一个停顿，韩阳顺势大喊：“胡腾，嘲讽！”一声落下，胡腾开启了嘲讽技能。BOSS 的仇恨瞬间被拉走，韩阳再次对着铃木大喊：“放大招，用你最高伤害的技能攻击 BOSS 控制仇恨。”铃木听到这话，这次不敢再有丝毫犹豫，当即握紧双刀，身形扭动之下，竟是形成一道旋风，朝着 BOSS 的后腿攻击而去。
顷刻间，强大的攻势让 BOSS 痛呼出声 ，BOSS 的仇恨也很自然而然地转移到了铃木身上。之后的时间里，在韩阳的命令声中 ，BOSS 的仇恨来回转移，直到死去也一直都在原地打转。等到 BOSS 被杀，巨大的身体轰然倒地的同时，铃木一行人也是瘫软在了地上。只是铃木依旧撑着身子，对韩阳比出一个大拇指。好家伙，刺客竟然还能这么玩，你真是让我长见识了。韩阳笑了笑，其实还能更完美一点的，你们的技能组合不够，控制链打不出来。听到韩阳这话，众人也是纷纷点头，尤其是铃木，作为一个刺客，他能深刻的体会到刚刚那种感觉。虽然他也学了不少的控制技能，但是却没怎么用过。毕竟在跟其他人组队的时候，所有人都追求的是极致的输出，恨不得全用输出技能将 BOSS 对死。但是在韩阳这里，输出技能竟然成了控制仇恨的道具，反而是控制技能才是众人最大的倚仗。对于这种全新的战斗方式，铃木也是打心底里的佩服。在众人休息的时候，韩阳也没闲着，走到宝箱跟前打开了收获，只有寥寥一些材料，正好够交协会的任务。至于他想要的技能书，则是没有爆出来。不过韩阳也没气馁，副本爆率本来就低，一发入魂的事情怎么可能那么多？韩阳看着副本大门，冲着身后众人咧嘴一笑，再来。众人连连点头。就在众人准备再次开启副本的时候，韩阳眼前突然一跳，一行信息蹦了出来。言行之书第1页有了新的记录，是否查看？韩阳心中一动，知道是自己老爹传来的信息，当即开口道：稍等，我爸联络我，等我一会儿。说着，韩阳走到一旁，从怀中取出言行之书打开，目光扫在第1页上。小杨，你真快啊！第29章 SS 及隐藏职业转职卷轴。韩阳顿时面色一黑，快？什么叫快？我正在叫快。韩阳丝毫没准备惯着自己老爸，当即在第2页回复道：第2页，老爸才是真的快。下一刻，韩阳手中的言行之书开始疯狂震动起来，全是韩龙在言行之书上的回复。第1页，卧槽，小兔崽子，你是不是皮痒了？你老爸我能叫快？这才1天没见，你怎么就这么皮了？你信不信我现在就一个传送去你脸上揍你？记住，你老爸我是升级迅速，但绝对不快。我现在已经4转了，小杨你要抓紧3转了，3转之后的世界跟3转前是完全不一样的。对了，小杨，你要转职卷轴不要？你要卷轴，只要你开口，我一会儿就给你把转职卷轴送过去。韩阳看着手中言行之书上不断涌现的字样，顿时脸色一黑。自家老爸这是转职成了话痨职业吗？怎么才1天时间不见就变得这么啰嗦了？韩阳回头看了眼满脸好奇的众人，也是知道不能再跟老爸磨叽下去，当即回复道：老爸，我已经1转98级了，你要是有合适的牧师转职卷轴就早点送来，我还要跟队友去刷3转副本，不能跟你聊了。韩阳简明扼要的将自己这边的事情解释了一下，言行之书很快又是震动起来。卧槽，小杨，我服了，你是真的比我快。你不是转职的牧师职业吗？怎么都开始打3转副本了，还特么的成了牧师协会的代言人，年薪3个亿。小杨，你是不是以前在你老爸我面前装单纯啊？为什么我走了你就有了泼天的富贵？可怜你老爸我每天都被扔在副本里面，别说工资了，就连吃东西都是就地解决。韩龙又是一番可怜兮兮的吐槽，随后开口道：小杨，你的2转卷轴我这边有着落，到时候我用言行之书给你送过去，虽然是个一般的隐藏职业，但应该也够你用了。你千万要记得3转的时候一定要选择一个更好的隐藏职业，不要以现在的职业转职，要不然你就真的要被所有人甩在身后了。韩龙又是一番叮嘱，韩阳眉头微微皱了起来。什么意思啊？难道3转之后还有什么自己不清楚的吗？韩阳略微思索一番后，并没有什么其他的信息，但韩阳很快甩甩脑袋，将这些想法全部抛之脑后。反正老爸又不可能害自己，等3转的时候他再找个合适的隐藏职业转职就好了。过了没一会儿，一张卷轴便是从韩阳手中的言行之书中浮现出来。除此之外，还有一些瓶瓶罐罐的药品，上面还有韩龙的各种标注，基本上都是一些回复药水，只不过这些药水的质量都很高，显然是韩龙交给韩阳保命用的。随后韩阳回复一句收到了之后，便是将言行之书揣进了怀里。不过当众人看到韩阳手中的书突然冒出东西后，都是惊讶的瞪大了双眼。韩阳本来也没背着他们自然是很轻易的就看到了。铃木走到韩阳身边，狠狠咽了一口唾沫。那是传说级的特殊装备，铃木也算是有见识的，能跨越副本传送物品的装备，即便是他也没见过几次。韩阳微微点头，随后笑道：我老爸给我送了个2转转职卷轴过来。听到这话，众人更是震惊不已。好家伙，韩少就是韩少，
胡腾跟刘莽更是满眼都是羡慕，只有胡灵儿早就知道了言行之书的存在，反倒是没那么惊讶，而是直接开口问道：“是什么职业的转职卷轴？”如果是普通的话，胡灵儿话还没说完，又是感觉有些不太对劲。韩阳家里是什么背景？那是传说级装备说送就送的家庭，怎么可能会给韩阳一个普通的转职卷轴？胡灵儿这下立刻笃定，韩阳手中的转职卷轴肯定是2转的隐藏职业转职卷轴。韩阳也没闲着，直接打开那转职卷轴的信息查看起来。牧师2转转职卷轴可转职为 SS 级隐藏职业圣堂牧师，等级100级可使用。韩阳也是微微一惊，竟然是 SS 级的隐藏职业卷轴。要知道 SS 级的隐藏职业者虽然没有神级职业者那么罕见，但也是极为稀有的了。就连铃木都只是一个 S 级的隐藏职业者，而老爸竟然直接给自己送了一个 SS 级隐藏职业转职卷轴，这也太给力了吧！韩阳眯了眯眼睛，看向众人的同时，也是将转职卷轴的信息公布了出来。下一刻，异口同声的卧槽声响起，哪怕是胡灵儿都是忍不住爆了粗口。小杨，算了，跟你没办法比，随手就是 SS 级的隐藏职业，实在是有些让人眼红了。韩阳没有解释，现在的他尚且弱小，也正需要这些误会。况且他老爸现在可是名副其实的神级职业者，这才是韩阳最大的倚仗。其他3人见韩阳这淡定的模样，也是忍不住摇头叹息。人比人气死人。得到 SS 级隐藏职业的转职卷轴后，韩阳更是期待自己接下来的2转，便是马不停蹄地开启了下一次的副本。毕竟他现在已经98级，只差2级的经验就可以进行2转了。韩阳微微一笑，等他2转之后，再加上言行之书的加成，实力就已经可以跟3转职业者相媲美。在山城，他也算是有了一点自保的余地。第2次的副本之旅，众人之间的配合更加默契，尤其是在经历了 BOSS 历练之后的铃木，身形更加飘逸，一些控制技能跟简易技能也是愈发得心应手的释放。这一次，众人只花了不到15分钟，就将整个阳光海滩副本的怪物清理了个一干二净。韩阳的等级也达到了100级。在确认周围安全之后，韩阳没有丝毫犹豫，直接拿出 SS 级的2转隐藏职业卷轴，开启了转职任务。随着卷轴使用，韩阳眼前跳出了转职任务的详细信息。圣堂牧师转职任务第30章，隐藏职业的好处。圣堂牧师转职任务，越级击杀怪物100个，当前进度0100。任务很简单，但却让韩阳皱起了眉头。好家伙，他是个牧师啊，这任务的安排怎么让人那么看不懂呢？虽然很是无奈，但为了 SS 级的隐藏职业，韩阳还是将任务共享给了其余几人。当他们看到韩阳的任务之后，也是不由得满脸揶揄。铃木更是毫不加以掩饰的哈哈笑了起来。好家伙，牧师杀怪还是越级杀怪，我头一回看到这种任务。是啊，按道理说牧师的转职任务一般都是进行治疗、施加状态这种类型的，怎么会出现杀怪的任务呢？这不一般都是战士类的转职任务吗？谁知道呢？转职任务从来都是随机的，谁也不知道会有什么任务出现，哪怕是那些所谓的规律，也不过是前人总结出来的罢了。胡腾跟刘莽也是你一言我一语的开口。胡灵儿在一旁眉头微皱，轻声开口。不过隐藏职业的转职任务有些许不同，每个职业的转职任务其实也并不是完全随机的，一般会跟转职之后的职业有那么一点关联。小杨这个隐藏职业让他越级杀怪，难不成这个隐藏职业转职之后会让小杨拥有输出能力？胡灵儿的话让众人微微一怔，铃木最先反应过来。输出？怎么可能？牧师职业的战斗属性本来就不高，就算是真的有了输出能力又能怎么样？总不能天天去刷那些亡灵属性或者黑暗属性的副本吧？这样一来，这职业不就彻底废掉了？铃木的话顿时引起众人的赞同，韩阳闻言也是皱起了眉头。输出能力的牧师，胡灵儿的推理的确是有迹可循，他先前转职的神圣牧师就是这个样子，主要的职能其实就是负责施加各种状态。眼下这个圣堂牧师的转职任务是让自己负责杀怪，那很有可能转职完成之后，这个职业会拥有一定的输出能力，而且很有可能会拥有一个十分不俗的输出技能。毕竟那可是 SS 级的隐藏职业，就算废也不会废到哪里去。只是韩阳在想，自己老爸知不知道这个情况呢？刚刚他等级也不够，就没问这个职业的信息，加上有些着急刷怪，就把这回事情给忘记了。早知道还不如多问2句。韩阳掏出言行之书，发了条消息，发现没回复之后，才是又将言行之书收了起来。算了，毕竟是 SS 级的隐藏职业，不管如何一定要先转职再说，大不了3转的时候再换一个合适的职业。韩阳如此设想，直接开口打断了众人的议论。先转职这个职业吧，反正3转还有更换的机会。听到韩阳这话，众人皆是一愣，旋即顿时露出满脸的嫉妒。
铃木更是气冲冲的破口大骂：擦！马德，忘记你小子是个大佬了，特么老子在这考虑个嘚儿。2转职业就能拿到 SS 级的隐藏职业，3转的时候还不得直接 SSS 级？是我梦忘了，我就不应该操心土豪的未来。虽然铃木是在骂人，但眼底的高兴却也没有落下。狐狸儿也是在这个时候反应了过来，说不定伯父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让小羊能够在3转前积攒一些属性，这样等到后面3转之后也不会落下别人很多。听到狐狸儿这话，众人也是纷纷点头。毕竟隐藏职业跟普通职业每次升级所能获得的属性点是完全不一样的。就像狐狸儿的爆炎法师也是 SS 级的隐藏职业，每升1级就能拥有5点的自由属性，外加3点的主属性成长。而且狐狸儿还是初次觉醒的隐藏职业者，眼下积攒的属性早就已经超出其他人数倍。如果不是这样，狐狸儿也不可能镇压整个山城同期职业者数年之久。至于铃木，虽然只是 S 级的隐藏职业者，但是魅影刺客这个职业非常特殊，甚至可以算是刺客职业者中很稀有的存在了。王腾跟流氓虽然没有2人那么变态，但他们也都是 B 级或者 A 级的隐藏职业者，属性也并不是差太多。反观先前韩正遇到的那个柳如正，2次转职都是普通职业，要不是3转的时候其父亲为他找到一个 A 级的转职卷轴，可能早就废掉了。但即便如此，柳如正在他们家里的地位也一点都不高，所以狐狸儿的推测十分有道理。韩阳如今觉醒时的职业跟1转的职业都是普通职业，如果2转的时候还是普通职业的话，那跟其他人的差距就有些无法弥补了。即便是牧师职业，如果属性差距太大的话，后期是根本没有办法参加高等级的副本攻略的，所以狐狸儿才会有这种推测。韩阳闻言也是微微点头，随后带着众人推开了 BOSS 的房间大门。这一次为了让韩阳补刀，众人稍微费了点力气，但总体而言还是比上一次的速度快了一些。紧接着众人又是刷了2次副本，在众人齐心协力之下，韩阳终于完成了圣堂牧师的转职任务。随着一阵光华涌动，韩阳已然2转完成。随着韩阳2转完成，狐狸儿4人立马凑了上来，铃木更是满脸好奇地看向韩阳。韩阳，看看属性，你这圣堂牧师的职业真是彻底勾起了我的好奇心，我倒是要看看什么样的职业才能刷出这种费劲的任务。此时的韩阳脑海中也是涌入了各种信息，让他瞬间明白了圣堂牧师这个职业的恐怖之处。韩阳脸上露出一抹笑容，自信开口：放心，这职业比我们想象中的要好得多，而且真不愧是 SS 级的隐藏职业，就是牛。韩阳卖关子的行为顿时让铃木感到不满，掏出小刀作势威逼道：磨磨唧唧的，马德，赶紧把面板放出来，要不给你篮子一刀。韩阳嘿嘿一笑，也是不再墨迹，直接将属性面板亮了出来。下一刻接连4声惊呼传来：卧槽，牛逼，掉炸了，真掉炸了。第31章圣堂牧师暴力美学。只见众人眼前一抹湛蓝色面板上，韩阳全新的数据正浮现其上。姓名韩阳，职业圣堂牧师 SS 级隐藏职业，天赋神圣之力，2转 C 级天赋技能，魔力附加神圣属性，增加所有辅助魔法 15% 效果，释放技能时有 3% 概率净化目标负面状态。圣堂祷告，2转 SS 级天赋技能，祷告后全属性提升 50%， 精神属性提升 100%， 受到伤害减少 30%， 攻击有 10% 概率秒杀怪物，辅助类技能效果增幅 30%， 释放技能时 10% 概率无消耗重复一次释放，持续时间10分钟，冷却时间20分钟，击杀怪物可减少 1% 技能冷却。等级2转100级01000000000，属性力量173，体质175，速度174，精神313。装备言行之书其2，言行之书其2，传说级特殊装备部件，该装备共7件，全属性加50，主属性额外加20，持有者技能消耗降低 20%， 冷却降低 50%， 持有者可召唤其他持有者辅助战斗，每月1次，持有者信息隐藏，不可被鉴定。技能圣堂重击 LV1， 传说级0100000，释放辅助技能时消耗魔力的 50% 将被积累，对目标施加以积攒魔力 110% 的神圣伤害，冷却时间3分钟。神域之光 LV1， 魔法屏障 LV2， 魔力再生 LV3， 治愈术 LV3， 圣光祝福 LV1， 驱散 LV2， 迟缓泥潭 LV2。 物品黄金级生命回复药剂石，黄金级魔力回复药剂石，黄金级防御药剂石。直到看到这圣堂牧师所携带的天赋技能与职业技能，众人才是明白这圣堂牧师为什么会要求韩阳越级杀怪。感情是这职业的输出能力已经可以堪称变态，尤其是那天赋技能圣堂祷告，开启这技能就可以获得高额免伤，还有诸多属性加成。尽管冷却时间有20分钟之巨，
但持续时间就有10分钟，外加击杀怪物还能减少冷却时间，这几乎已经可以算作永动技能了。而在开启这技能的时间里，韩阳几乎可以媲美同级别的肉盾职业，简直强无敌。再加上那圣堂牧师所自带的职业技能圣堂重击，释放辅助技能竟然还能叠加魔力造成伤害，3分钟的冷却时间可以说是非常短了。如果再加上一些缩短技能冷却的装备，那这又是一个高额输出的技能。一个职业2大输出技能，并且还能相辅相成。这圣堂牧师果真是增加了韩阳的输出能力，而且这增加还不是一点半点，甚至于可以说直接将韩阳的战力翻了个倍都不止。哪怕是韩阳此刻也是有些震惊，果然老爸才是 YYDS， 就这个 SS 级的隐藏职业甚至能赶得上那些 SSS 级的职业了，这玩意简直吊炸天。但是这个职业看起来虽然厉害，其实并不是韩阳心中的中意的职业。他是一个牧师，他的野心也大，输出有了，那自然也需要无敌的辅助技能。在这个所谓的游戏世界，死了就是真的死了，作为一个牧师怎么能没有复活技能，怎么能没有变态的加持状态技能？良久，众人的心情才是平复下来。铃木有些艳羡地看着韩阳，韩阳，你知道多少人奋斗了半辈子都没能达到你这个程度吗？韩阳摸了摸后脑勺，有些腼腆地开口，有些人生来就在罗马，可能投胎也是一门技术活吧。韩阳这无耻的嘴脸顿时让众人脸色漆黑一片，铃木更是拎着2把匕首追了韩阳半个副本。此刻的韩阳不仅各项属性已经追平3转职业者，甚至还拥有不俗的输出，可他现在才只是一个2转的职业者。韩阳稍微熟悉了一下各项属性之后，便是不再跟铃木玩闹，而是带着众人走到了 BOSS 房间的大门口。韩阳伸手推开大门，众人尚未踏入大门，便是感觉到一股灼热的水汽扑面而来。狐狸儿跟韩阳顿时脸色一变， BOSS 变异了。狐狸儿刚想解释，铃木便是满脸兴奋地冲了进去。卧槽，变异 BOSS， 今天运气这么好的吗？韩阳，我不管你之前说的事情，这变异 BOSS 的东西都给我，我帮你付了胡腾他们这几次副本的钱。韩阳看着已经冲出去的铃木，伸出去的手又是缩了回来。一次副本3000万，2个人就是6000万，而这次的副本就是第3次，那可是足足1亿8千万。韩阳本来打算打完这波副本就不打了，但是铃木既然说出这样的话，韩阳就不得不重新考虑一下了。只可惜已经冲出去的铃木却是完全没有注意到韩阳的表情，此时的全部的注意力都在眼前的 BOSS 身上。这一次的变异 BOSS 是一只火红色的章鱼怪，虽然是在海滩副本之中，但这个拥有爆炎魔法的章鱼怪却就是这么愣刷了出来。狐狸儿看着眼前的大章鱼，冲着韩阳重重点头，这 BOSS 的确是因为他的原因刷出来的，如果不出意外的话，这次的掉落物品应该是满打满算的1桶币。韩阳看了眼已经开启天赋技能魅影随形的铃木，开口劝说一句，铃木，要不这次的副本 BOSS 奖励还是归我，钱也由我来付，下一次如果刷到变异 BOSS 你再来。铃木却是扔出一道控制技能，大声呼喝，马德，你以为变异 BOSS 那么好出的吗？你今天都转职了 SS 级隐藏职业了，这个 BOSS 让给我，大不了我再出5000万，就当是补偿了，1亿8千万再加5000万，这笔买卖无论怎么看都是韩阳血赚。铃木也是大声喊着，别墨迹了，赶紧给我加血，要挂了。韩阳见铃木浑身浴血，也是来不及过多解释，只能带着众人参与到了战斗之中。韩阳一拍脑门，下次还是得先跟他们说清楚狐狸儿的特殊体质。韩阳等人的加入瞬间让铃木压力变小了不少，尽管3转的变异 BOSS 血后防高攻击还猛，但是在众人的配合之下，还是没能翻起太大的波浪。半个小时之后，随着那大章鱼 BOSS 发出一声悲鸣，身体也是重重的倒在了地上。铃木迫不及待地冲到 BOSS 宝箱跟前，双手猛地一掀，神叨叨的大喊，金色传说，给我出！韩阳已经来不及阻止，只见一道赤铜色的光芒开始闪动，铃木脸上的表情也瞬间固化。我日你妈，一枚铜币。第32章先天圣体狐狸儿，铃木吃大亏。铃木整个人的脸瞬间垮了下来，就连胡腾跟流氓2人都是满脸的错愕，看着铃木手中那一枚闪闪发光的铜板，有些难以置信的开口，不是吧，变异 BOSS 掉一枚铜板，开玩笑的吧，我刷了20年副本也没见过这种掉落的变异 BOSS 啊。铃木整个人的脸黑的像是一块煤炭，将手中的铜板狠狠摔在地上。操，狗日的老天，你玩我是不是？韩阳见状，拉着一旁有些窘迫的狐狸儿走上前去。铃木，我都说了，这次的 BOSS 奖励归我，你还不听？这次的 BOSS 变异是因为灵儿姐的原因。韩阳将狐狸儿的特殊体质稍微介绍了一番，听到铃木目瞪口呆，最终更是难以置信的看向狐狸儿跟韩阳。
你们两个是不是看我心态炸裂，所以编了个故事忽悠我？韩阳见状，忍不住叹了口气。这年头，怎么说真话都没人相信了呢？最终，韩阳又是解释了一番，连带着胡灵儿做出保证，铃木才是半信半疑的点了点头。那行吧，原来是这样。算了，也怪我太心急。不过这次的钱还是由我来出 ，boss 宝箱是我开的，这一点无可厚非。不管是什么原因，总归是我坏了规矩，所以这次的钱我来出。铃木没有丝毫犹豫，更没有否认自己刚刚许下的承诺。韩阳见劝不动，也只能点点头。铃木满脸挫败，怪不得协会里的那几个老头子总让我出来逛逛，感情这世界上还有这么离谱的体制。韩阳摊了摊手，世界之大，无奇不有。不过也没必要太担心，有我在，灵儿姐的特殊体质也不会发挥太多次的。一旁的胡灵儿也是点点头确认道。终于解释清楚后，韩阳也没闲着，直接带着众人继续开启了一次副本。毕竟现在他虽然已经2转了，但是实力还是稍微差了一些，只有3转才是真正成为职业者的开始。况且他来这里的主要目的还没有实现呢。阳光海滩副本有一定几率刷出章鱼怪的 BOSS， 而韩阳需要的就是从这个 BOSS 身上掉落的一项传说级技能。经过之前在协会的知识补充，韩阳也对这个世界的各种掉落物稀有度大概有了个印象。不管是装备还是技能 E 或者是物品，都贯穿一个等级，从低到高依次为 F、E、D、C、B、A、S、SS、SSS、白银、黄金、传说、神级。而韩阳手上的那个言行之书就是一件传说级的装备，而且还是5等级要求的特殊装备，其稀有度甚至不亚于一件神级物品。等到第4次副本开启，铃木皱着眉头来到韩阳跟前。韩阳，你刷这副本该不会是为了那本纯阳回血术吧？韩阳点点头，他之所以刷阳光海滩，为的就是这本传说级的纯阳回血术。虽然是传说级的技能，但是因为其独特的掉落方式以及多个副本可以掉落，倒是在整个龙国也没有那么稀罕。不过这技能依旧是牧师职业者们的主流技能。铃木眉头微皱，这技能掉落要求有些苛刻的啊。虽然阳光海滩这个副本会掉落，但必须是变异 BOSS， 而且还得是刚刚那种。说到这里，铃木不由得回头看了一眼胡灵儿。直到现在，他还是有些难以相信，刚刚那种堪比神迹的事情是他的体质影响。韩阳微微一笑，放心，我的运气还不错，说不定这次就出了呢。听到这话，铃木先是一愣，随即摇头笑道：你想什么呢？一个副本怎么可能连续出2次变异 BOSS？ 而且你都说了，灵儿小姐的体质很容易让变异 BOSS 只掉落一个铜币，要是一直都出现这种情况，那你这不就是彻底在打水漂了吗？韩阳笑了笑，没有过多的解释，只是依旧回复了一句刚刚就说过的话：我的运气还是挺不错的。铃木闻言也是没有继续说话，继续去执行自己的引怪大业了。在韩阳的指导下，他的进步突飞猛进，眼下甚至已经可以不需要韩阳使用简易技能帮忙控制野怪，就能无伤拉满仇恨。而韩阳自从转职了圣堂牧师，输出能力也是提升了好几个档次，众人刷怪的脚步也是迅速了不少。这一次只花了不到10分钟，他们便是将副本里的所有怪物全部清空。再一次站在 BOSS 房间门口，铃木站得稍微远了一些。他虽然不相信这一次的 BOSS 还是变异 BOSS， 但是这并不影响他克制一下自己。随着 BOSS 房间大门敞开，熟悉的热浪袭来，铃木眼睛都是瞪得浑圆。好家伙，真出 BOSS 了！铃木这下是彻底相信了胡灵儿的体质，眼中带着诧异看向胡灵儿。这一次，韩阳没有任何停顿，直接带着众人冲到了章鱼 BOSS 的身前。随着各种技能释放， BOSS 十分憋屈地倒在了地上，看着眼前金灿灿的宝箱，铃木按捺住自己那躁动的双手。要是连续出2次铜板，怕是他的心态都要炸裂。见状，其他几人不由得露出揶揄的笑容，而韩阳则是大跨步走到了 BOSS 宝箱跟前，双手一抬，熟悉的金色光芒，众人眼睛瞪得浑圆，铃木更是惊讶地张大了嘴巴。卧槽！金色传说！下一刻，一本技能模样的东西骤然出现，稳稳当当地落在韩阳的手中，信息流入脑海。韩阳脸上露出喜色，这技能正是他要的纯阳回血术，同样的百分比治疗生命值，外加增益效果。只是除此之外，这技能还附带一个最重要的效果，那就是进化以及魔力属性增幅。这也是韩阳选择这个技能最重要的原因。只是在场的众人看到韩阳竟然真的爆出了纯阳回血术，都是有些按捺不住，尤其是刚刚吃过一次亏的铃木，更是满脸悲愤的怒吼出声：他妈的，搞针对是吧？一模一样的变异 BOSS， 凭啥老子是铜板？他的是传说级技能啊！第33章打完收工，赔礼道歉。铃木欲哭无泪，他以为韩阳在跟他开玩笑，没想到
其实是老天在跟他开玩笑。同样的副本，同样的队友，同样的变异 BOSS， 同样的开宝箱，一个异铜币，一个金色传说。这单一变量实验做的，就差没明摆着说他这个变量是个垃圾了。铃木在一旁耍宝，韩阳却是已经掏出技能书，直接学了起来。光华闪过的同时，韩阳也终于学到了自己心心念念的技能纯阳回血术加上神域之光，这两个逆天治疗技能的装配，已然让韩阳成为牧师职业者之中的佼佼者。遑论他还有圣堂牧师的天赋技能跟职业技能，眼下韩阳差的就只是各项技能的等级了。随着技能等级的提升，无论是技能冷却时间还是技能的威力，都会有长足的进步。不过韩阳毕竟才觉醒职业第2天，能有如此迅猛的进展，还得是多亏了众人带他升级。了结了手头最要紧的事情后，韩阳看向在场众人，好了，技能书我已经刷到了，之后我们就不能一起组队了。韩阳此话一出，胡腾跟流氓眼中不由得闪过一丝失落，倒不是因为那3000万，只是他们跟着韩阳真的能学到不少东西。而韩阳拿到自己想要的技能书后，也就意味着他们这个临时组成的小团队已经到了尽头，哪怕是胡腾跟流氓都是有些依依不舍起来。韩阳脸上露出一抹笑容，慌什么？以后又不是不见面了，我要是以后有什么副本要刷，怕是还得麻烦你们呢。听到韩阳这话，众人脸上这才露出笑容。说着，韩阳便是从系统背包中取出会员卡，准备给胡腾跟流氓转账。胡腾跟流氓连忙摆手，韩少，你这是做什么？这钱我们没打算要，毕竟跟韩少你打了几次副本，我们对这阳光海滩已经算是了解到了极致，现在让我们单独出去跟人一起通关副本，也要比之前轻松得多。光是您这一手就足以抵消所有的钱了，我们没给您交学费就怪不好意思的了，哪里还能再要您的钱？二人你一言我一语，愣是不肯收下韩阳的钱。就在这时，铃木突然跳了出来，墨迹个什么劲？你们不想要韩阳的钱，那这钱就由我来出吧，毕竟这件事情我之前也已经答应过了。说着，铃木不由分说的拿出会员卡，直接给胡腾跟流氓把钱转过去了。不等胡腾跟流氓开口，铃木便是装作一副恶人的模样开口，别说给我退钱，这钱你们也可以当做不是这次的酬劳，全当封口费。这次下副本你们也见了很多不该见到的，我希望你们出去之后不要乱说。韩阳现在是我们牧师协会的代言人，他的一些信息我们并不希望公开，这钱你们可以当做是牧师协会给你们的，听明白了吗？胡腾跟流氓听到这话，脸上露出一抹苦笑。这话哪怕铃木不说，他们也绝对不会出卖韩阳的，但铃木话都说到了这个份上，他们也知道这钱他们是必须收了。而看到胡腾跟流氓将钱收起后的铃木，脸上却是露出一抹鸡贼的笑容。这下好了，等我回去就可以找吴老头报销了。此话一出，原本有些紧张的气氛瞬间缓和了下来。韩阳更是满脸无奈的道，铃木，你这么坑害武烈会长，不怕他找你麻烦？铃木撇撇嘴，怕什么？那可是2亿4千万，不是3个亿啊，我哪能出得起？吴老头有钱得很，这么一点钱他不会在乎的，况且我都已经给他找好了理由，他难道还能不同意吗？韩阳微微扶额，真不知道牧师协会怎么会将铃木留下来。铃木仿佛没有看到韩阳的表情，而是继续开口道，对了，韩阳，你也是时候去更新一些装备了。虽然你有一个传说级装备，但是总不能一直靠着那装备的属性吧。一套成型的牧师装备提升的战力还是很多的，虽然你的等级提升的很快，但是这也只是局限于2转之前，2转之后每升1级的经验都会10数倍的提升，协会给你的留的钱估计都不够你更新装备用的，你还是想想办法搞点钱吧。实在不行，我也有点小兼职，比如放点高利啊，不，放点贷款之类的，你也可以找我借，绝对公道。铃木凑到韩阳跟前，挤眉弄眼的开口。韩阳一看铃木的表情，哪里还能不知道他在思虑什么东西，连忙开口拒绝。打住，3转之前我不准备更新装备，等3转之后我直接弄一套3转的装备。不过你说的也有道理，我现在的确需要多搞点钱来筹备3转的职业装备了。韩阳现在也已经不是之前的那个小白，对于职业者的一些事情他也了解了大概，要不然他也不会在刷副本的时候还顺便接了协会的任务。一方面是为了完成任务的指标，另一方面也是为了搞钱。而铃木看到韩阳想要搞钱，当即笑着开口，你想快速赚钱的话，我倒是有那么一点门路，就看你敢不敢跟我一起干了。韩阳笑了笑，有什么不敢的？只要你不是坑蒙拐骗，我还怕你吗？铃木当即笑着点头，那行，等我回去联络一下人，有了合适的买卖就喊你。有你这么一个奶量充足的奶爸在，我们的买卖就能做得大一些了。听到铃木这话，韩阳本能的感觉有些不对劲，但也没多说，而是打开了一旁的副本传送，将众人传送出了副本。韩阳等人进去副本的时候还是半下午，出来的时候天色已经擦黑。
只是韩阳等人刚出副本，便是听见哎呦一声惨叫，随之而来的便是一道黑影飞了过来。铃木率先挡在韩阳面前，一脚将那黑影踩住，这才发现飞过来的黑影竟然是先前跟他们发生过冲突的柳如正。随后一道厚重的男人腔调传来：林少、韩少、胡小姐，鄙人不才，教导无方，特携逆子前来道歉。第34章，卑微的柳庞龙。众人循声望去，一个梳着油背头的中年男人出现在众人视线中。来人不是别人，正是柳如正的父亲柳庞龙，山城市仅有的5个7转职业者之一的柳庞龙，旗下柳氏集团几乎垄断了山城市所有的矿石交易，若不是头上还有城主府的人压着，怕是说山城首富都是不在话下。看到来人，铃木眉头皱起，满脸不善的开口：怎么，这是带着你儿子来兴师问罪来了？铃木此话一出，现场顿时火药味十足，就连一直守在副本出口的陈叔都是撸起袖子凑了过来，满脸凶恶的盯着眼前的柳庞龙。柳庞龙见到众人这态度，当即弓下身子：林少这是说的哪里话？我这逆子擅作主张，竟然开罪了林少跟韩少，万死不足以平分。只不过我也就这么几个儿子，所以这次豁出脸面，想跟林少还有韩少道歉一句。柳庞龙的姿态防得极低，甚至说是有些卑微都不为过。要知道柳庞龙的身份在山城虽然说不上是独霸一方，但也算得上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如今竟是带着自己的儿子来负荆请罪，这如何能让众人不生疑？只是柳庞龙的姿态放得极低，哪怕是铃木存心找他麻烦，竟也是丝毫都不生气，反而是不厌其烦地解释起来。韩阳看着眼前这个以前只有在电视上才能看到的中年男人，眉头不由得微微皱起。两世为人的韩阳不是蠢人，眼前这个对他而言算得上是位高权重的男人，对待他们是如今这副态度，要是说没点猫腻，那是绝对不可能的。虽然韩阳现在已经是牧师协会的代言人，但是这则消息现在还没有放出来，知道的人寥寥无几。即便自己之前拉虎皮扯大旗，搞得一副很大背景的样子，但是这些东西几乎都经不起细查。为什么这个堂堂7品的男人竟然会对他姿态放得这么低？就在这时，久久未曾看到韩阳说话的柳庞龙却是有些急了。要知道韩阳的态度可是决定了他们整个柳家生死的呀。半天之前，当他看到自己的儿子满身伤痕的回来，怒火蹭的一下就涌了上来。经过一番询问，他得知了把自己儿子打成这副模样的人就是一个贫民窟之中的小废物，顿时气不打一处来。正准备带着柳如正去副本门口兴师问罪的时候，一道传送门直接在他家里打开，随后便是被狠狠地教训了一番。柳如正哪里还不明白，他们这是踢到了铁板上。不，这已经不是铁板了，而是钛合金刚板。他可是堂堂7届职业者，山城顶级强者之一，哪怕是放眼整个龙国，那都是中坚力量。可眼下竟然有人无声无息地潜入他家，柳庞龙丝毫不敢怀疑，只要自己有任何的异动，怕是都会被隐藏在暗中的人当场击毙，而且还是死的不能再死的那种。所以柳庞龙才会如此急匆匆地迎接韩阳，随后又是一阵极为卑微的说辞，就怕惹得韩阳不高兴，让那些神秘强者直接把自己家给端了。此时的柳庞龙恨不得直接把柳如正给掐死。你说你在山城横行霸道就算了，有他罩着，可是人家那么明显的一个大人物，他竟然还不知死活的去招惹，真他奶奶的！自己这辛辛苦苦大半辈子基业，如今危在旦夕，一个弄不好就要被这败家子给霍干净，柳庞龙如何能不气？以至于他刚刚那一脚都是用出了5、6分的力道，加上铃木的一记重踹，柳如正什么都还没说就直接晕死了过去。柳庞龙此时也是有些急不可耐，看着韩阳迟迟不发话，连忙舔着笑脸凑了上去：韩少，您大人不计小人过，这小子您想怎么处置就怎么处置，我柳庞龙绝对不说二话。另外这里是5个亿，希望您能看在我为咱们山城也做了不少贡献的份上，饶过我柳家这一次。说着，柳庞龙双手递上一张黑卡，是不记名的那种卡。韩阳虽然没有说话，但是眼睛也是一直注视着周围，搜寻着一些信息，佐证自己的猜测。当他看到柳庞龙如此卑微的模样，外加说的那些话后，韩阳心中微微有了些许猜测。旋即也是不再犹豫，直接接过那张黑卡，笑着道：柳总说的这是什么话？我跟柳少不过就是稍微闹了一点小矛盾，哪里需要你这样？韩阳这一次给了柳庞龙一个台阶。他跟柳如正本来也没什么深仇大恨，该出的气也已经出过了，再加上柳庞龙如此作态，他更是不可能做出耀武扬威的姿态。他又不是愣头青，非得跟人闹个你死我活，那样对谁都不好。况且这里的5个亿一下子就让他的小金库充裕了起来，很多之前构想的东西也可以提前安排起来了。柳庞龙听到韩阳的话，心里顿时有些高兴，那股冥冥中一直锁定在自己身上监视感也逐渐消退。柳庞龙顿时满脸笑容：韩少就是大气，以后在山城，韩少有什么需要的尽管吩咐，
我柳庞龙虽然在山城算不上什么大人物，但是在矿物装备这方面还是有一点小人脉的。韩阳微微点头，那就请柳总以后多多关照了。二人又是一阵寒暄后，柳庞龙也是心满意足的离开了。铃木看着韩阳什么都没做，就白白拿了5个亿，不由得又是一阵眼红。好你个韩阳，你这捞钱的本事都快顶得上吴老头了，亏我还想着找你合作做任务呢。韩阳微微一笑，摆摆手道：“你这说的什么话？这才多少钱，有赚钱的买卖，咱们还是要一起做的。不过今天这件事情，大家还是不要大肆宣扬的好。”韩阳思索一下后，又是嘱咐了2句，众人纷纷点头。笑话！堂堂7转职业者对韩阳低头，这种事情别说他们根本没胆子泄露出去，就是真的说出去了，又有谁会相信呢？随后，众人便是相互道别，各自回家。良久，柳如正才是从昏迷中醒转过来，看着周围漆黑一片，忍不住哭喊一声：“爸爸，你在哪？”第35章，协会来人。韩阳跟狐狸儿回到职业者协会的时候，已经是晚上。提交任务之后，韩阳再次获得3000万的资金，随后韩阳又是卖了一些副本里掉落的物品、装备之类的东西，再次收入5000万。此时的韩阳加上之前牧师协会给的3亿，以及后来柳庞龙给的5个亿，资产已然达到8亿9千万，将近9个亿的龙国币。韩阳两世为人，还是第一次拥有这么多的钱，心中隐隐有些激动，忍不住感叹一声：“还是职业者赚钱啊，这不比前世那些主播什么的还要赚钱？”韩阳咂巴咂巴嘴巴，看向一旁的狐狸儿，刚要开口，狐狸儿便是率先说道：“打住，你可别说要给我分钱，你今天才赚了多少？要不是后来铃木给你掏了钱，你今天都是亏本的。”韩阳顿了顿，可是灵儿姐你今天1分钱也没赚啊。狐狸儿竖起葱白如玉的手指摇了摇，错，我赚的是我家那老头子的钱，他之前可是答应我了，只要我带你到3转，他就给我买那本爆炎技能书，我可是等了好久了。况且我这是不是也算得上是投资呢？狐狸儿看向韩阳，脸上露出一抹淡淡的笑容。韩阳挠挠头，还没来得及回话，一旁便是传来一道声音：“当然算投资了。”韩阳一愣，二人回头看去，只见武烈正陪着一个老人缓缓走来。看到这老人，二人顿时呆住了。这人他们可是熟悉的很，在电视上见过不止1次2次了。龙国职业者协会的会长龙九，这可是掌控整个龙国职业者协会的人，哪怕是武烈他们这些牧师协会的管理人，名义上都是属于对方的下级。狐狸儿瞬间反应了过来，这人怕是为了韩阳而过来的。看到二人那呆愣的模样，武烈动了动眉头，轻咳一声：“愣着做什么？还不赶紧来打招呼！”韩阳二人连忙看向龙九，躬身行礼：“见过龙会长。”龙九微微点头，看向一旁的狐狸儿：“小丫头，你是想要那本爆炎天星的传说及技能书吧？”狐狸儿点点头：“所有爆炎法师的3转终极技能，有了那技能，我的输出能力能至少再提高1个档次，说不定可以直接挑战5转的副本。”龙九轻抚胡须：“的确，爆炎法师的输出能力本来就很强，如果配合上一些高级别的战斗职业者，的确可以做到越级挑战副本。”“是啊，就是这技能书在山城没有可掉落的副本，只能在协会市场上买。”狐狸儿点头回应一句：“这倒也是，山城附近的副本太少了，而且大多副本也只能掉落辅助系的技能书，战斗职业的倒是不多。”说话间，龙九翻手拿出一本技能书：“不过嘛，我这正好有一本爆炎天星，小丫头想不想要？”狐狸儿顿时愣住了，直到韩阳一直拿胳膊杵他才是反应过来，但狐狸儿却是眼神不舍地看了一眼那爆炎天星的技能书，随后拱拱手道：“龙会长，无功不受禄，我还是不要了吧。”“没事，这技能书本来就是。”龙九轻抚胡须，满脸笑意地说着，好像没听见狐狸儿说的话，不一会儿才是反应过来，有些诧异地看着狐狸儿：“你刚刚说什么？这技能书你不要？”狐狸儿点点头：“我父亲已经准备给我买了，况且我也没做什么，白拿东西有些不好。”狐狸儿脸上略微有些歉意，毕竟龙九也是好意，但是狐狸儿从小接受的教育就是无功不受禄，自然也不可能白拿人家的技能书。只是很明显，龙九并没有预料到自己的赠与会被狐狸儿拒绝。就在这个时候，武烈突然哈哈大笑起来：“龙老头，我说什么来着？人家不要你的东西吧？别动不动就搞什么赠人玫瑰、手留余香这种狗把戏。你这种手段在京都无往不利，但是来了山城可就不一样了。”武烈丝毫没打算给龙九留面子，嘲笑完龙九之后，又是看向狐狸儿：“狐狸儿，这技能书你还是收了吧，这老小子可是专门从市场里买来的给你的，当然他也不是白给。他给你这本技能书的要求很简单，就是让你多帮帮韩阳这小子。”说着，武烈伸手直接从龙九手里抢过技能书，扔给狐狸儿。狐狸儿连忙接住技能书，有些懵逼。龙九也在这时歉意一笑：“
小丫头，也怪我，我应该先把事情说清楚的。龙会长您说笑了，送人东西哪里有错呢？狐狸儿笑了笑，开口解释道。旋即龙九再次看向韩阳，韩阳，你爸爸在京都很好，你就放心吧。听到这话，韩阳跟狐狸儿都是顿了顿。韩阳微微一笑，事实上龙九给狐狸儿技能书的时候，韩阳就已经猜到了龙九是为了自己老爸过来的。毕竟在白天他查看各种资料的时候，也是看过狐狸儿爆炎法师的资料，自然也知道了狐狸儿想要的那本技能书在京都市的很多副本里都有掉落。不过来跟自己说老爸情况的竟然会是龙九这个职业者协会会长，这件事情是韩阳没想到的。这么看来，自己老爸好像在京都市混的还是蛮不错的样子。韩阳不禁有些放松下来。自从韩龙离开，虽然他嘴上没说什么，但是还是比较担心自己家老爸的。毕竟韩龙在京都市人生地不熟的，万一有什么大少爷或者老天才要针对自家老爸，那岂不是麻烦的要死？可如今龙九的到来，就好像给韩阳吃了一颗定心丸，原本有些急躁的心里也是稍微安稳了一些。韩阳略微思索之下，便是冲着龙九回礼道：多谢龙会长。而一旁的狐狸儿此时已经愣住了，他虽然也想过韩阳家里的背景会很强大，但是他也没想过韩阳一家子竟然会跟职业者协会会长这样的人物扯上关系。况且从这龙会长口中的态度来看，韩阳的父亲怕也是极其不得了的人物。狐狸儿不由得看向韩阳，眼神有些闪烁。第36章，保镖可以换个妹子吗？狐狸儿震惊不已的同时，也是看向了两位老者。武烈微微一笑，所以那技能书你就放心拿着吧，这小子还有他老子根本不缺那点东西，要不是二转的装备基本没什么太大的作用，这小子怕是能整一身的传说级。狐狸儿有些错愕，韩阳则是满脸尴尬的开口：武会长，你不要胡说，我没有。武烈哈哈大笑，旋即话锋一转：你今儿不是还豪掷3个亿让人陪你下副本吗？韩阳顿时腼腆一笑，毕竟我是个牧师职业，想要找到合适的队友还是比较麻烦的，况且我也没豪掷成功嘛。武烈能得知今天在阳光海滩的事情，韩阳并不感觉到意外。且不说铃木本来就是牧师协会的人，就是之前在外保护他的陈叔，更是肯定会将事情上报上去的。是，你是没豪掷成功，毕竟豪掷的是我的钱。武烈忍不住翻了一个白眼，语气中充满了怨念。老头子，我攒点零花钱容易吗？一个你，一个铃木，就把劳资纯当提款机是吧？虽然韩阳早就准备好了铃木找武烈要钱，然后自己被埋怨，但他也没想到铃木的动作竟然如此之快，几乎就是前后脚的功夫，铃木就从武烈那里把钱搞到手了。怪不得这两个老爷子会专程来找自己。尽管已经有了准备，韩阳也是不禁有些尴尬的笑了起来。不过武烈也没多在这件事情上面纠结，而是表情逐渐变得严肃，看向韩阳。韩阳，我也不跟你在这绕圈子，我跟这老东西今天过来，主要是有一件事情要跟你确认一下。韩阳愣了愣，旋即明白过来，武烈估计是想知道自己白天刷副本时候的操作。事情也正如韩阳所预料的一般，武烈几乎在同时开口道：你今天在阳光海滩副本里的时候用的那些技巧，咱们协会感觉非常实用，如果可以应用出去，一定能减少不少伤亡。不过有一个问题，我们还需要跟你得确认一下。韩阳眯了眯眼睛，询问道：什么事情？武烈也没卖关子的习惯，直接开口道：你今天之所以能保证铃木在怪群里晃悠，是不是靠了你的神域之光？或者说，是不是有些关键时刻必须使用你的神域之光才能解围？这件事情非常重要，你考虑清楚再回答。武烈表情非常慎重，韩阳却是露出一抹笑容。是，但又不完全是。韩阳此话一出，武烈跟龙九不由得皱起了眉头。什么意思？韩阳笑了笑，两位会长是不是忘记了什么？我今天在副本里的时候才只是1转职业者，2转之后我就没再使用过神域之光了。当然还有一个问题，因为一些装备的加成，所以我的属性还是比较高一些的，至少要比普通职业的高1次转职的程度。韩阳的解释很全面，武烈跟龙九也不是什么傻子，自然一点就透。龙九当即双眼冒光，这么一说，牧师职业者真的能成为队伍里真正的一份子？武烈顿时不满的开口：龙老头，你要不要听听看你在比什么？你可别忘了，要不是劳资，你这条狗命早就不知道丢了多少次了。你这话说的好像是我们牧师职业者都是废物一样。龙九不禁有些尴尬，当即满脸窘迫的开口：我又没说你，我的意思是那些普通职业的牧师职业者可以真正加入战斗了。你虽然是个牧师职业者，但你毕竟是隐藏职业，根本不具有任何参考性。韩阳虽然有装备加成，但他的觉醒职业跟1转职业都是普通职业者，这样的参考意义很大的好吗？说到最后，龙九满脸激动地指着韩阳跟武烈辩驳：妈的，
你把老子的词儿都给说了，让老子怎么办？武烈也是满脸不满，劈头盖脸的怒骂龙九，俨然已经将韩阳跟胡灵儿给忘记了。良久，韩阳才是轻咳一声：“两位，问题是我二转的职业是 SS 级的隐藏职业啊，这参考意义也没那么大了吧？”韩阳此话一出，二人才是停下争吵。这一次龙九没有开口，而是武烈率先开口：“无所谓的，你们今天的战斗核心在于你对各种控制级辅助技能的使用，并不是你的属性。你这种战斗方式以前也有人研究过，但是几乎没有什么人成功。现在看来，这种战斗方式的确是可以使用的。”听到这话，韩阳不由得微微皱眉。有人研究过这种战斗方式，那为什么会没有成功呢？说话的同时，韩阳也在心中微微思忖。按理说，他今天试验的战斗方式其实并不算是太复杂，前世几乎所有的 MOBA 类游戏，比如什么熊熊联盟、什么天神荣耀，都极大程度的运用了这种战斗方式，甚至还要更高。有些小学生在这两款游戏之中剑术极高，甚至能够吊打一些成年人。按理来说，这种技巧应该是不难才对。他本来以为这个世界是大家比较注重输出能力，所以忽略了这方面，但是眼下听到武烈说有人专门研究过，但是却没有成功，这不由得让韩阳有些费解。而武烈跟龙九听到这话，脸上露出无奈的笑容，因为代价太高。短短一句话，韩阳便是彻底明了。的确，别说3转的副本了，就是3转以下的副本，职业者死亡的代价都是极高的。3转以下的副本想要豁免死亡，至少也需要好几千万才行。加上职业者3转以下的周期本来就不是很长，哪怕是一个普通职业者，最多也就3-4年的时间就能达到3转。若是有人带，这时间怕是会更短。而到了3转，很少有手段可以让人在副本中豁免死亡。加上高级职业者的身份地位崇高，很少有将普通职业者放在眼里的时候。在这种情况之下，自然不会有人去试验这种便利于普通职业者的技巧。想到这里，韩阳微微一笑。既然二位会长有推广的想法，那我当然不让了。不过我有一个小小的要求。闻言，武烈微微一愣。什么？韩阳略有腼腆的开口。那个，我的保镖可以换个妹子吗？第37章，半个月3转。韩阳此话一出，两个老头顿时瞪大了双眼。一旁的胡灵儿心中有些吃味，只不过这一闪而逝的情绪却是被他忽略了过去，只是有些不太开心的问道：“换妹子做什么？”龙九跟武烈二人也是满脸的懵逼。什么意思啊？换妹子？这小子才混了多久，就要沾染上这种恶习了吗？难道是他们对这小子太好了？两个老头心中不由得升起这样的想法。韩阳看到三人误会了自己的意思，连忙开口解释：“不是，你们都想到什么地方去了？我的意思是，陈叔放在我这有点浪费了。况且，保镖应该是要24小时的保护我才对的吧？我现在借住在灵儿姐家里，陈叔过去有些不太方便。”韩阳的解释一出口，两个老者顿时投来质疑的目光。你小子听听，这说的是人话吗？你借住在人家姑娘家就合情合理，我们牧师协会的人过去保护你们就是不太方便。不过胡灵儿却是明白了韩阳的想法，当即也是反应了过来，看向龙九跟武烈开口道：“小杨说的也对，陈叔去我家里的确不太方便，主要是跟我老爸解释起来太费劲了，要是来个女生，我就可以绕过我老爸，直接跟我老妈解释了。”说着，胡灵儿顿了顿，再次开口：“况且陈叔的年纪也的确偏大了一些，最好能给我们来一个年轻一些的，实力方面也不用太强，反正在山城有我老爸在，应该还不至于有人敢动我们两个。如果可以的话，最好来个战士职业，这样我们也可以少找一个队友。”胡灵儿的几句话说的龙九跟武烈更是懵逼了。好家伙，这年轻人真是一个比一个生猛。韩阳只是要求换个妹子，胡灵儿倒好，直接在他们这选起来了。知道的是他们想换个保镖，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在给韩阳选妃呢。不过这种事情二人也没太过于纠结，毕竟是年轻人自己的事情，交给年轻人解决就好了。武烈思虑一阵之后，直接开口道：“陈叔是不可能离开的，这是我们的底线。如果你们要是觉得陈叔不方便待在你们那里，倒是可以让他在你们附近找个房子，这点事情我们还是能够做到的。至于你们的队友人选，这个倒是提醒了我，铃木既然已经跟你们混上了，那你们队伍里的刺客职业就由他来担任吧。至于其他的2个队员选项，你们也可以提一点要求，我尽量满足。”说着，武烈看向韩阳，很明显是在询问韩阳的想法。毕竟韩阳的指挥能力在他们看来是非常好的，所以挑选队友这种事情还是得韩阳来做。感受到武烈的目光，韩阳微微点头后开口道：“其他的2个队友其实要求也简单，一个肉盾，一个近战。肉盾足够肉，近战的话要求倒是无所谓，主要是他们的技能搭配必须要由我来做。只要能同意这一点，实力高低倒是无所谓，反正我也在练级，带上他们也无妨。”韩阳此话一出，
武烈跟龙九的眉头皱了起来。韩阳的其他要求倒是也没什么，主要是那个技能搭配要由他做主，这件事情有些不太好做。一般来讲，稍微有点天分的职业者几乎都已经规划好了自己的成长路线，让别人插手他们的技能搭配，这件事情就跟将自己的身家性命交到韩阳手上没什么区别。这种事情别说是他们协会的那些小辈，就是他们家族里的人都不见得能答应。韩阳自然也知道这事情的严重性，随即再次开口补充道：只要听我的，我保证让他们在3年之内跻身7传，同时这一届的交流大赛我会带领他们夺得头筹。韩阳一出口就是重磅炸弹，这话一出，龙九便是摇头苦笑起来。杨小子，你真以为交流大赛的冠军是说拿就拿的？先别说你们这种阵容搭配几乎很少能在赛场上看到，就是从协会成立至今为止，都从来没有一个牧师带领小队进入前100的。况且你说3年之内让他们跻身7传，这件事情可不是你张口就能随便说的。你现在还没有3传，不知道3传之后要面临什么。龙九话还没说完，一旁的武烈便是开口打断：九老头，你怎么磨磨唧唧的？你有话就直说，不就是不信任这小子吗？我也不信，不过年轻人既然敢说这种话，咱们也不妨给他个机会。说着，武烈看向韩阳：小子，这样吧，你如果能在半个月之内达到3转，并且完成3转的任意一个协会任务，那你队友这件事情就交给我们来解决。到时候你来挑人，哪个小家伙不同意，我们就是揍也得揍到他同意。听到这话，韩阳当即点头答应。好。胡灵儿虽是有些欲言又止，但最终也是没开口。直到龙九跟武烈心满意足的离开，胡灵儿才是来到韩阳跟前。小杨，半个月3转有些不好搞啊，你现在都2转了，即便是我们刷3转的副本，全天无休，也不一定能在半个月之内提升到3转。况且你的3转转职卷轴还没有着落，哪怕你现在2转是 SS 级隐藏职业，但3转的时候你也至少也得搞一个 A 级牧师隐藏职业啊，要不然就差太多了。胡灵儿说到这里，微微停顿了一下，想起韩阳那得到2转卷轴的过程，他也是有些不太自信起来。韩阳脸上露出一抹笑容：没事，半个月的时间3转足够了，我老爸不过只花了1个星期就4转了，我也不能太差不是吗？韩阳此话一出，胡灵儿的眼睛彻底瞪大了。1个星期4转，韩阳的老爸这么逆天的吗？怪不得能随手给出传说级装备和 SS 级的隐藏职业转职卷轴。胡灵儿之前就觉得韩阳家里肯定是什么大户人家，但是现在想来，还是他想的有些保守了。韩阳的父亲说不定是龙国隐藏的大佬级人物。第38章，老胡的愤怒。等到韩阳他们将手头的事情全部处理完，已经是晚上10点多，回到家的时候更是已经临近11点。此时的胡海洋满脸严肃地坐在家门口的台阶上，看到胡灵儿跟韩阳的身影，眉头先是微微一皱，随后猛地起身，快步走到2人身边。胡灵儿，你到底要做什么？怎么这么晚才回来？胡灵儿顿时一脸懵逼。啊！胡海洋面色不善，眼神悄默默地瞥了韩阳一眼，随后满是愤怒的道：你看看这都几点了，怎么现在才回来？你以为你妈出差了就没人管得了你了？胡灵儿更懵逼了，不由挠头疑惑道：老爸，你在发什么神经啊？我当然是处理协会的事情了，况且我以前不也经常很晚才回来，偶尔晚上都回不来，怎么没见你反应这么大？胡灵儿的话更让胡海洋愤怒，眼神不着痕迹的在韩阳身上一扫，心中腹诽起来。以前是以前，现在能跟以前比吗？我要是再不看着点我这傻丫头，怕是哪天就要被人拐走了。胡海洋此刻的心思很是矛盾，一方面是看重韩阳的前景和背景，一方面则是老父亲的心里在作怪，以至于他今天都不假思索的做出了拦门这种离谱操作。虽然让韩阳住在了自己宝贝女儿的闺房里，但这最起码是在自己家，有自己监督着，在外面就不一样了，谁知道他们这么晚在外面做了什么坏事。不过胡灵儿也没太在意胡海洋的不对劲，而是笑眯眯的从背包中取出先前的技能书。老爸，你看看这是什么？胡海洋扫了一眼，满脸不屑的开口：不就是一本技能书吗？有什么好高兴的？同时在心中怒骂自家女儿太容易被人骗，丝毫没有遗传到自己聪明的基因。胡灵儿却是摇摇头，笑容满面的开口：技能书？这可不是普通的技能书，这是龙九会长亲自送我的技能书。而且……胡灵儿话音未落，胡海洋便是看了过来。你说什么？龙九会长？但很快胡海洋便是误会了这本技能书的目的，看着自家女儿那眼神不断往韩阳身上飘，他心下已经认定这技能书目的不纯，当即怒喝一声：龙九会长又怎样？在这山城，在我胡海洋家里，是我说了算。胡灵儿忍不住翻了个白眼，连连道好：你最厉害行了吧？我给你说正事，
你在这给我耍威风？不跟你说了，小杨，我们回屋。说着，胡灵儿便是要拉着韩阳回去。胡海洋见状，脸色顿时垮了下来。他千防万防，结果还不如不防。胡海洋顿时满脸不甘，一把抓住胡灵儿的胳膊：“乖女儿，让我看看是什么技能书。”胡海洋已经准备做最后一搏，这技能书要是不好，他就当场翻脸。但当胡灵儿将技能书摆在他面前的时候，胡海洋说话的声音都是有些颤抖起来：“这是爆炎天星。”胡灵儿小脸一昂：“不然你以为呢？”胡海洋心中顿时五味杂陈。这技能书胡灵儿想要很久了，他也是攒了好久的钱才准备给胡灵儿购买这本技能书，没想到竟然被韩阳给截胡了。胡海洋当然没有傻到以为龙九送胡灵儿技能书是因为胡灵儿或者因为他自己，这最大的可能就是因为韩阳和韩阳的父亲。胡海洋不由得满脸无奈，这就是天赋的力量吗？这一下，胡海洋心中唯一的一点老父亲的矜持也烟消云散。不就是自家姑娘倒贴吗？倒贴就倒贴呗，起手就是一本传说级的技能书，价值数十亿罢了。人老了，跟年轻人比不过了。胡海洋长叹一声，已然是将这本传说级技能书当做了胡灵儿的彩礼钱。只是胡灵儿跟韩阳并不知道，胡海洋压根就和他们不在一个频道上。胡灵儿看着自家老父亲那如释重负的状态，顿时小眼一瞪：“老头，你可别想赖账啊！虽然现在爆炎天星到手了，但是我的酬劳也还是得给我。你好好给我挑个东西，至少也不能比这爆炎天星差。”胡灵儿满脸戒备，生怕自家老父亲因为他已经有了技能书，就把他的酬劳给吞没了。胡海洋眼睛一瞪，还不等他发火，胡灵儿便是拉着韩阳溜回了房间。胡海洋见状，只能长叹一口气，一个人独自走向了山城的大河旁边。只是胡海洋跟胡灵儿他们并没有发现，在胡海洋的身后已经远远地吊上了一个影子。胡灵儿跟韩阳回到房间后，也没有当即休息，而是开始着手准备接下来的升级计划。韩阳通过自己的职业者协会会员登录了牧师协会网站，从中如饥似渴地吸收着各种知识。至于胡灵儿，则是学习技能书的同时，也开始在职业者协会网站上搜寻自己新的酬劳。明明同在一个房间，虽然各自在自己的床上，但氛围还是有些奇怪，甚至有那么一些暧昧。虽然明面上都在忙自己的事情，可双方都会偷偷地看对方一眼，心里都在想什么，也只有他们自己知道了。一夜无话，等到第二天他们起来的时候，胡海洋竟是顶着一副猪头脸倒在家门口。二人一番追问，胡海洋却是仿佛哑巴了一样，一句话都不说，气得胡灵儿甚至要给自家老妈打电话，要不是胡海洋跟韩阳极力阻拦，怕是胡海洋就要当场哭出来了。幸亏胡海洋受的也都只是一些皮外伤，胡灵儿才没继续追究下去。尽管他想留下来照顾一下自己这不着调的老父亲，但是胡海洋还是不由分说的将二人给推了出去。直到二人离开，胡海洋才是满脸愤慨的看着京都的方向。马德，打不过，根本打不过，看来老子也得抓紧下副本练级了。这以后要是灵儿受欺负了，我怎么保护他？胡海洋一咬牙，从自己的小金库里掏出大量现金，开始着手购买进入7转副本的各种物品。谁都不知道，仅仅一个晚上，山城的7转强者之一就已经准备好了内卷。而此时的韩阳跟胡灵儿对这些事情毫不知情，他们此刻正在职业者协会之中看着眼前的铃木以及他背后的2个妹子。韩阳满脸问号：“你不是说跟我们下副本吗？这2位是？”铃木摸了摸鼻子：“队友。”第39章，这反差有些大。韩阳略带质疑地看了过去，倒不是铃木不值得信任，只是他对自己的队友有着严格的要求。昨天那种情况下，胡腾跟流氓也是他千挑万选出来的，如今的队友实力更是关乎韩阳未来半个月的升级计划，他自然不可能马虎。铃木被韩阳的目光看得有些心虚，但还是梗着脖子挺着腰赶道：“怎么，你对我的眼光有意见？”事实上，今天的这2位大小姐根本就不是他找来的队友，而是人家主动找上门来的。这2位的身份背景，哪怕是在京都市都是没有人敢随便招惹的，就算是天不怕地不怕的铃木，在这俩姑奶奶面前也得受着。只是还没等韩阳说话，那2个女生便是满脸笑容的冲着韩阳走了过来，眼神中满是打量。其中一个短头发的女生轻笑一声，开口自我介绍起来：“韩阳同学你好，我是刘若冰，3转 S 级隐藏职业神圣骑士，等级186级。”这女生个头稍矮一些，但为人却是一点都不怵，看起来很是善谈和外向。倒是另一个御姐模样的女生显得有些不善言辞，直到刘若冰介绍完拿胳膊杵她，才是反应过来，连忙开口介绍自己：“我叫赵小希，3转 SS 级隐藏职业狂血战士，等级198级，擅长战斗。”韩阳听到这话，顿时瞪大了双眼。他再次看向这个有些不善言辞的女生，生得一副高冷御姐的形象，大波浪的头发披在肩膀上，
高挑的身材更是玲珑有致，而且一身的衣服显得十分利落整洁，活脱脱一个法师形象。光凭赵小西这卖相，出门说是兵法师都没人会怀疑。可他竟然是个近战职业，还是近战职业之中号称疯子的狂战士类型职业。韩阳不由得想到一脸高冷女神范儿的赵小西拎着大刀在怪物群里血战的场景，真是说不上来的违和。和这些相比较起来，他的名字倒算是所有要素中最不违和的那个了。韩阳揉了揉眉心，有些发愁。倒不是刘若冰跟赵小西的实力不符合他的要求，而是这俩人太符合了，符合到韩阳有些怀疑这俩人是不是龙九跟武烈塞过来给他的人。可是昨天晚上那两个家伙还说他必须要在半个月之内升到3转才会考虑这件事情，今天就直接把人送过来了，是不是有些小问题？想到这里，韩阳冲着铃木招了招手，让狐狸儿先跟二女聊天后，便是带着铃木来到了协会的角落里。韩阳郑重地看向铃木，这两个家伙到底是什么人？铃木也知道肯定是躲不过这个问题，有些警惕地朝着四周看了看，这才压低声音开口道：你别问，问了我也不能说，我只能告诉你，这两位大小姐地位很高，就算是我也招惹不起。况且我也没骗你，这两个人的实力可比昨天的胡腾跟刘莽高多了，有他们两个在，你半个月升到3转绝对没有问题。韩阳眉头微皱，你也知道这件事情了？听到韩阳这话，铃木当即意识到自己暴露了，打着哈哈开口道：我在牧师协会的地位也不是一般人的，自然会知道一些事情。韩阳也没太过于纠结这件事情，而是开口问到自己最关心的事情：他们两个来找我到底有什么目的，或者说是什么人让他们来的？这个问题你必须回答，要不然这俩人我宁可不要。铃木的脸色顿时垮了下来，这我从哪知道去啊？说不定他们是因为你名声太大，所以慕名而来，或者是你长得帅吸引到了他们。这两位姑奶奶做事情从来都是随心所欲，我怎么可能知道他们为什么要找你？铃木丝毫不介意自己说的话会不会影响刘若冰跟赵小西在韩阳心中的地位。在他看来，以韩阳的指挥能力，只要脑子不是太蠢，基本上就能拿下山城的任何一个副本，半个月升到3转也是水到渠成的事情。韩阳听到这话，眉头皱得更深。铃木表达出来的意思也很简单，就是这俩姑奶奶他也得罪不起，韩阳收不收全看他的心情，跟他无关。韩阳眼神的余光不由得再次扫向那两个女生，心中不断思索着他们来找自己的原因。至于铃木说的那2种可能，他就当铃木放了个屁。什么狗屁理由？能被女人用这种无脑理由倒贴的人只有主角。他老爸或许会有这个待遇，但是他一个垃圾牧师凭什么？但转念一想，能有2个这么养眼的大美女一起下副本，自己还纠结个 DI 啊。就在韩阳想通后，胡灵儿却是带着刘若冰跟赵小西走了过来，眼神中略微带着一丝期待。小杨，你们商量好了吗？虽然胡灵儿跟二女交流的也是很不错，但是在他们的小队之中，真正拥有决定权的人是韩阳，他也不会因为2个刚刚认识还算谈得来的人就直接给韩阳提什么建议。韩阳看了眼满脸兴奋的刘若冰，以及那似乎1万年都没有表情的赵小西，也是懒得继续发愁。马德，兵来将挡，水来土掩，天塌了还有高个子的顶着，他有什么好犹豫的？这2个女生的职业可谓是超出了他太多的预期，只要培养得当，说不定自己以后的队友就完全确定下来了。不过在这之前，韩阳还有一件事情要确认，他郑重地看向刘若冰跟赵小西。刘若冰、赵小西，如果想要加入我的小队，有一条要求你们必须服从，你们的技能必须由我来决定学习，我也不想考虑你们是怎么来的，为什么想来我这里，但是这一点要求，如果你们无法答应，那就没办法加入我的小队。听到韩阳这话，刘若冰当即大大咧咧的道：我当是什么事情呢？当然没问题，你是队长，我们自然听你的。赵小西也是如此，微微颔首之后吐出一个字：好。韩阳扶额叹息，这俩人的反差感真的是好让人折磨。但听到2人干脆的回答后，韩阳也是礼貌性的伸出右手：那就欢迎你们加入我的小队，从现在开始我们就是队友了。刘若冰当即握住韩阳的手，笑眯眯的道：太好了，队长，在下副本之前能不能先满足我一个小小的愿望？第40章队员齐聚，搞最难的副本。韩阳微微挑眉，狐狸尾巴终于露出来了。刘若冰仿佛没有察觉到韩阳的变化，笑眯眯的开口：能不能告诉我，你为什么有信心能让牧师成为队伍里最重要的位置？刘若冰此话一出，韩阳顿时笑了。就这？刘若冰有些诧异。不然呢？韩阳微微一笑，卖了个关子，等你跟我打2次副本就知道了。韩阳卖关子的行为让胡灵儿很是不满，小嘴肉眼可见的多了起来。只不过韩阳没有在意他，而是径直走到了协会大厅的任务面板前，开始接任务。韩阳昨天已经查阅了大量的资料，
自然也锁定了自己这几天的目标副本——山城附近的一个亡灵洞穴，号称全山城最难副本，但经验却是整个山城的3转副本之中最高的，同时还有概率掉落各种稀有道具。只不过由于这副本的难度极大，所以山城通关这副本的人寥寥无几，以至于这副本里会掉落什么东西，协会之中也没有特别详尽的记录。所以韩阳率先接取了探索任务，随后又是接了一些猎杀怪物跟搜寻材料的任务，便是带着众人前往亡灵洞穴。一路上，刘若冰叽叽喳喳地说个不停。赵小西虽然没什么太大的反应，但每当刘若冰提到韩阳的时候，也会少见的说上2句。这过程中，众人也互相有了了解。韩阳也知道了这2个新晋队友的所属协会，刘若冰属于战士协会，赵小西则是属于牧师协会。同时，韩阳也稍微试探出了2人的身份，非富即贵，而且一定跟龙九还有武烈有关系。毕竟，每当韩阳谈到龙九跟武烈的时候，这2人的反应都会有些许的不自然。不过，韩阳也并没有深究他们背后的关系，毕竟在这山城，他们也坑害不了自己。亡灵洞穴副本距离山城市中心还是有一段距离的。这副本所处的位置已经到了山城西方一处偏远的山脉上，等到一行人来到副本跟前的时候，已经是中午时分。只不过相比较起其他的副本而言，亡灵洞穴附近的职业者小队并不是很多，并且每一个职业者小队的素养都极高。韩阳他们一行人的到来虽然引起了不少人的关注，但也没发生什么冲突。只是这些职业者小队身上或多或少都有着一些伤势，其上萦绕着些许漆黑气体，显然是一些负面的诅咒状态。到了3转之后，这些副本中的状态就会被带出来，所以这也是3转副本比较难以攻略的地方。韩阳只是微微扫了一眼在场的一众小队，便是脚步不停地带着众人走进了副本。等到韩阳一行人走进副本，才是有几个看起来比较老成一些的职业者开口道：“又是一群不知道天高地厚的年轻人，估计用不了多久就得从副本里狼狈出来了。”是啊，每年总有一些自认为是天之骄子的年轻人过来攻略这副本，但是能攻略下来的人屈指可数。罢了，这跟咱们有什么关系？顶天了，他们出来的时候给他们点特效药就行了。众人虽然对韩阳他们进入副本的事情有议论，但也并没有大肆宣扬，更多的还是在自己的小队之中跟队友交流。只不过没有一个小队的人对韩阳他们抱有希望。与此同时，韩阳他们的身形也已经出现在了亡灵洞穴之中。说是洞穴，其实内有乾坤。韩阳他们进入洞穴之后，周遭绿油油的烛火便是瞬间点亮，可见度虽然不高，但也并不影响众人的视线。感受着周围阴森森的气氛，刘若冰身子不由得一颤，但很快也调整好了状态。队长，接下来怎么做？韩阳看了眼幽深的洞穴，随后开始安排众人的工作。引怪的任务依旧是铃木的，只不过这一次因为是在洞穴之中，所以韩阳并没有让刘若冰跟赵小西保护自己跟胡灵，而是安排他们去前面控怪。早在路上，韩阳就已经查看过了2人的数据面板，对于他们的能力也心中有数。随着韩阳一道道指令发出，亡灵洞穴之中那些骷髅怪物们也开始一个个的倒在地上，化作众人的经验值。韩阳的眼前也开始跳动各种提示，几乎都是经验值的，不过偶尔也会掉落一些亡灵系的材料。韩阳通通将其收入囊中，待后分配。同时，韩阳的等级也在飞速提升，107级、108级、111级。只是刷了一波怪物，韩阳的等级便是从一开始的106级提升到了111级。这就是亡灵洞穴的拥有的高额经验。而且由于韩正圣堂牧师对于这些亡灵怪物的克制，以至于韩阳也能造成不俗的输出，即便是刘若冰跟赵小西偶尔发生失误，韩阳也能迅速补救回来。随着战斗的进行，韩阳的每一条指令愈发的清晰，战斗中的刘若冰跟赵小西心中的震惊也是越发强烈。他们是想到过韩阳可能有一些指挥能力，但是没想到韩阳竟然仿佛能够未卜先知一般，提前判断到怪物的各种攻击方式，同时还能给予他们最合适的反击方式。加上韩阳那层出不穷的状态技能以及控制技能，一行人几乎将洞穴外围的怪物全部清空，也没有受到什么伤势。韩阳脸上始终带着恬淡的笑容，仿佛一切都是理所应当。直到现在，二女才是明白，韩阳说能让牧师占据小队重要位置的话，并不是空谈。如果每一个牧师都能做到韩阳这样，不，哪怕只有韩阳的1/10，都能成为整个团队的领袖。毕竟从他们成为职业者后，就从来没有体验过这种战斗方式，这种能将怪物完全碾压的战斗方式。一时间，二女心中也是打定了主意，这次回去之后，一定要跟家里长辈说好他们的去处，一定要成为韩阳队伍的真正队员。他们都有一种感觉，那就是跟着韩阳混，绝对要比跟家里那些小废物们一起来的安全可靠。韩阳倒是不知道二女心中所想，只是在仔细观察着二女的战斗方式，以及记录亡灵洞穴之中各个怪物的战斗方式。这些
可都是钱啊！韩阳这边如火如荼地刷着副本，副本之外却是已然有些骚动起来。不少人看着亡灵洞穴的副本入口，满脸疑惑地开口：这都大半天了，那些小家伙们还没出来。第41章要出事，山城大佬齐相聚。众人也是齐齐看向副本入口处。按理说都已经这个时间点了，那些刚刚进去的新人们早就该出来了才对。毕竟这里可是3传副本，要是在副本里死了的话，那是真的会死的。以往那些天骄们哪个不是进去没多久就狼狈出来了？至于这些人怎么脱离3传副本，他们倒是无所谓知道，毕竟一个个都是天之骄子，有点好东西再正常不过了。与此同时，正在山城城主府的刘如清也是接到了手下人的汇报，一双虎目瞪得浑圆。什么？若冰的丫头去亡灵洞穴了？刘如清的声音都有些颤抖，看向来汇报人的眼神中都是带上了一丝愤怒。谁？究竟是谁带她去的？若冰的丫头常年跟她母亲在京都，不知道亡灵洞穴的危险性，难道你们也不知道吗？来人当即将韩阳的信息交上去，刘如清的气势顿时弱了下来。是他？你们到底怎么办事的？他不过是一个区2转牧师，要带队前往亡灵洞穴这种高难度的副本，你们都不劝阻一下的吗？刘如清的怒火无处发泄，只能狠狠骂道。来人脸上忍不住滑落2点冷汗，虽然他们是有提醒义务的，但是一般到了3传以后就不会有人太过于作死，所以这项规矩也是形同虚设。可是到了如今这个时候，不管他说什么都是于事无补，只能祈祷刘若冰以及他的那些队友不会出事。就在这时，一道光芒闪动，竟是传送阵的光芒。从传送阵之中走出一个佝偻老妪，但其胸前佩戴的职业者徽章却是独属于8传职业者的徽章。刘如清眼睛瞪得老大，刚想开口质问，却是发现这人竟是穿着京都赵家的服饰。刘如清不由得满脸惊骇，将心头怒火压下，脸上带着一丝尴尬的笑容。阁下，使用传送阵直达城主府这种行为，哪怕是京都赵家也不能随意做吧？但那佝偻老妪却是仿佛没看到刘如清的不满，手中拐杖重重一砸地板。我赵家做事，何须你一个小小城主之会？佝偻老妪丝毫没将刘如清放在眼里，这番说辞也是让刘如清脸色发青，拱拱手开口：京都赵家真是好大的威风，我刘家虽然算不上什么大家族，但也还不是您能随意欺压的吧？刘如清的话语里已经带上了一丝威胁。那老妪听到刘家的名号，态度略有收敛，疑惑地看向刘如清。刘家？刘统领的那个刘家？刘如清脸色略微好看了一些，点头道：家兄刘震天。听到这名号，那老妪也是眉头一皱，随后冲着刘如清拱拱手：刚刚是老婆子我无礼了，不过这件事情的确有些着急，事急从权，还望刘城主不要介怀。刘如清也不是小孩子，没死揪着刚刚的事情说事儿，而是有些疑惑地问道：不知阁下来我山城所为何事？在我刘某人的辖区之内，若是有用得着的地方，我也会尽力帮衬一二。老妪微微点头，随后开口道：刘城主，实不相瞒，我家小姐昨夜偷偷跑出了门，刚刚我们才收到消息，我家小姐在你们山城加入了一个小队，接了一些3转级别的任务去刷副本了。听说是那亡灵洞穴山城那个尚未被开发完毕的副本，所以家中才会着急了些，特派老婆子我过来接小姐回去。听到这话，刘如清的眼睛顿时再次瞪大。亡灵洞穴？老妪点头。刘如清忍不住暗骂一声：马德，今天都是什么事儿啊？怎么一个个的都往亡灵洞穴跑？就在这时，刘如清突然一拍脑袋，抓起刚刚手下送来的材料一扫，面色有些难看的道：你家小姐该不会叫赵小西吧？那老妪眼睛一亮：刘城主见过我家小姐。刘如清的脸色顿时垮了下来，完犊子了，这下是真的完犊子了。韩阳不仅带着自己大哥的女儿去了亡灵洞穴，还带着京都赵家的大小姐，还有老胡家的那丫头，这可真是捅了大篓子了。刘如清微微点头后，连忙掏出手机给胡海洋打去了电话，简明扼要的将事情说了一下之后，电话那头传来胡海洋暴跳如雷的怒吼声：卧槽他妈了个巴子的，这小子是存心找死是吧？他找死为什么要带着我家闺女去啊？老刘你等着我，我现在就过去你那边，再联系一下其他人，说不定咱们今天要强行破一次副本了。刘如清连连点头，事情闹到这么大，的确已经不是他能完全处理的了。想到这里，刘如清再次提醒一句：跟那些人也说一下，要不今天容易出麻烦。刘如清提醒的很隐晦，毕竟韩阳父亲的事情只有他跟胡海洋知道，他这边不方便说话，只能将这个任务交给胡海洋。毕竟要是那3个丫头出了什么事情，韩阳哪怕今天还活着，也绝对不是那么简单就能解决的。胡海洋虽然愤怒不已，但也还没被冲昏头脑，连忙答应下来。
至于那个叫什么铃木的，已然被二人忽略。与此同时，整个山城的高级职业者，凡是6转以上的高级职业者，都接到了紧急征调的任务，7转职业者更是直接被刘如清要求前往亡灵洞穴。一时间，整个山城宛如庞大的战争机器一样，迅速运转起来。亡灵洞穴之外，一阵阵破空之音传来，刚刚还在议论韩阳他们的几个小队成员纷纷瞪大了双眼。我滴个乖乖，这阵仗，这次进副本的到底都是些什么人物啊？好家伙，山城城主刘如清、一中校长胡海洋、柳氏集团、柳庞龙还有协会的诸多高层都到了。疯了，真的都疯了！竟然这么多强者都过来了，还有那老妪，好像还是8转的职业者，穿的好像还是京都赵家的制服。卧槽，京都赵家这种家族都来人了吗？所有人都震惊不已，震惊来者都是强者的同时，也在震惊刚刚进入亡灵洞穴那些家伙的背景。只是此时外面发生的事情，韩阳等人并不知情。他们此时正在亡灵洞穴的深处，经过大半天的清理，他们才是终于将亡灵洞穴之中的所有怪物清空，正在 BOSS 房间的门口恢复着状态。韩阳随口喝了一瓶魔力药剂，查看着自己的数据面板，他的等级已经来到了123级，属性大幅度提升，各个技能的熟练度也有了长足的进步，加上 SS 级隐藏职业的加成，韩阳现在已经不比任何一个战斗职业的普通3转职业者差了。若是加上他的神域之光，那他甚至可以在牧师职业的3转职业者中占据魁首。可他现在不过才是2转罢了，甚至只是初期的2转职业者。韩阳满意一笑，将面板关闭的同时看向众人，恢复好了的话，我们就进 BOSS 房间。第42章通关，副本都能变异。众人点头。此刻的他们已经全然恢复，经过这段时间的打怪，刘若冰跟赵小西已经对韩阳彻底服气。他的指挥能力的确出众，尤其是对于各种时机的把握，简直不像是第一次下副本。韩阳也没墨迹，直接推开 BOSS 房间的大门。这一次 BOSS 倒是没有变异，韩阳不由得松了一口气。他虽然在来之前看了不少资料，但对于这副本 BOSS 的介绍本来就很少，要是再触发胡灵儿的被动让 BOSS 变异，那他就真的没有多少把握了。亡灵洞穴的副本 BOSS 是一只巨大的骸骨将军，此刻的他正盘膝而坐，静静地等待着韩阳众人。韩阳直接控制技能起手开怪，紧接着铃木便是冲了上去，控制仇恨的同时，也是开始释放各种控制技能，致残、下毒。BOSS 身上的伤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增加，胡灵儿也没闲着，直接开始酝酿自己的最强一击爆炎天星。刘若冰紧随其后，开启护盾技能的同时，配合铃木的走位扛下了 BOSS 的攻击。赵小西一声交炸，浑身血光升腾，与身形极不搭调的2把板斧抡得虎虎生风，竟是差些将 BOSS 的仇恨拉到自己的身上。韩阳抓准时机，一发剧毒泥潭释放，减速 BOSS 的同时命令道：赵小西，后退3步，左侧转身释放狂血术。赵小西瞬间做出反应，身上血光更甚，在 BOSS 的攻击临身的时候，狂血术临时增加的防御让他挡住了 BOSS 的攻击。韩阳一发治疗术紧随其后，这才是让赵小西的状态略有恢复。与此同时，胡灵儿的爆炎天星也已经吟唱完毕，一团团无比硕大的火球在 BOSS 头顶凝聚，带着无可匹敌的威势砸了下去。赵小西借机后退的同时，也是将自己的双板斧架在身前，挡住 BOSS 攻击的同时继续进行输出。铃木跟刘若冰也是如此，疯狂朝着 BOSS 攻击，再次将 BOSS 的仇恨拉了回来。如此以往，众人的配合愈发精湛，不多时，骸骨将军已然受了重伤。就在这时，那骸骨将军突然仰天咆哮，一只骷髅怪物从地下爬出，竟是直接朝着韩阳跟胡灵儿攻了过来。韩阳丝毫不乱，让众人继续进攻的同时，也是冲向了那些怪物。圣堂祷告开启，圣堂重击释放，眨眼间便是秒杀一只骷髅怪物。紧接着又是一波波的技能释放，治疗术、增速法、魔力再生、剧毒泥潭，一个个的技能砸在队友或者 BOSS 的身上，积累圣堂重击伤害的同时，也在等待技能 CD。 饶是被召唤出来的怪物有15、16个，也是没能给韩阳造成半点伤害，反而是全都化作韩阳的经验值。那骷髅将军见状，空洞眼眶中的幽森鬼火闪动，开始不断的咆哮起来。韩阳转手就是一个群体祝福，直接将骷髅将军的技能抵消，紧接着便是来自小队其他人的迎头痛击。几番往复下来，骷髅将军已经摇摇欲坠，手中那大剑挥舞的频率也是愈发缓慢下来。趁他病，要他命！韩阳直接下令发动总攻，所有人都是朝着骷髅将军释放出自己最强大的技能。下一刻，随着一声清脆的咔嚓声传来，骷髅将军的身体竟是寸寸碎裂开来，最后化作一堆碎骨散落一地。韩阳眼前跳出提示：恭喜，
经验值达到升级要求，你的等级提升至135级。只一个 BOSS 就让韩阳的等级从一开始的130级升到了135级，经验不可谓不丰厚。随后又是咚的一声，一个金灿灿的宝箱也出现在了众人的面前。韩阳不由得松了一口气，终于搞定了。其他人也是累得瘫倒在地，虽然他们在韩阳的指挥下几乎将骷髅将军按着打，但是这次的战斗毕竟是众人第一次配合，消耗的心力可是不小，哪怕是状态有药水恢复，此时的他们也是累得不行。尤其是负责主要 BOSS 攻击的铃木，更是满脸惨白的看着韩阳。干！竟然真的撸掉了这 BOSS， 真是离谱。韩阳快开宝箱，让我们看看这 BOSS 出什么好东西。这么难打的玩意儿，要是不掉落点好东西，那可真是恶心人了。韩阳微微点头，正准备上前开启宝箱的时候，整个副本竟是开始剧烈抖动起来，所有人顿时起身进入战备状态。铃木更是满脸懵逼的开口：什么情况？韩阳也是微微皱眉，他也不知道现在发生了什么。按照昨天查来的攻略，这副本的最后就是骷髅将军的 BOSS， 可眼下这反应也丝毫不像是副本通关的样子。眼尖的韩阳也注意到了，此刻的宝箱之后并没有副本通关传送门的存在，也就是意味着韩阳他们还没有通关副本。韩阳一咬牙，什么破玩意儿？别人不都是打完 BOSS 就通关了吗？但韩阳也没坐以待毙，而是直接带着众人来到副本 BOSS 掉落的宝箱跟前，直接打开宝箱。一抹璀璨金光冒出，韩阳看都没看是什么，就直接将其收入背包之中。随后晃动愈发猛烈，他们脚下的地面竟是缓缓皲裂。韩阳顿时脸色大变，所有人准备使用脱离印记。脱离印记3转以及之后的副本中唯一一个能让人主动脱离副本的道具，虽然价格高昂，但韩阳还是专门给每人都配备了一块，为的就是预防这种情况。与此同时，在韩阳他们严阵以待的时候，副本之外的众强者也是满脸的震惊以及不可思议。就在刚刚，他们都已经准备强迫副本进去救韩阳他们了，但是副本突然亮起一道光芒，所有人都知道他们准备营救的人似乎已经通关了副本。就连那老妪都是稍微定了定心神，可众人放松还没2秒钟的光景，亡灵洞穴竟是开始剧烈抖动起来。这一下所有人是真的慌了，尤其是赵家老妪，满眼都是难以置信。副本异变，什么情况？刘如清面色有些难看的看向胡海洋，压低声音询问道：老胡，这什么情况？你家闺女都能影响副本了？胡海洋也是满脸的震惊，良久才是有些不确定的开口：我也不知道，可现在副本异变，就算我们想要破开副本也是做不到了呀。完了，一切都完了。第43章，祈祷我家小姐没事吧。外界的骚动，韩阳众人并不知晓。等到洞穴的震动停止，韩阳他们的眼前出现一个猩红色的传送门。韩阳稍微放松下来，至少不是什么必死的局面，随后便是看向众人：这什么情况？铃木眉头紧锁，摇头道：我也不是很清楚。倒是赵小西看着那传送门若有所思，难不成是副本异变？副本异变？韩阳怔了怔，他倒是也在之前的资料里看过，这是一种极少数发生在副本之中的变化，但是之前记录的几次副本异变都跟这次不一样。韩阳了解的副本异变基本都是在一进入副本就发生的，无论是普通怪物还是 BOSS 头领都会发生极大的增强。可现在他们都已经打完了副本，甚至就连 BOSS 都杀了，竟然还是出现了这种变化，这才让韩阳没有联系到这上面。如今听到赵小西的推测，韩阳也是感觉很有可能就是副本异变。一时间所有人都是看向了胡灵儿。早在众人进入副本之前，韩阳就已经跟众人说了胡灵儿的特殊体质，不过他们倒是都没有太在意。眼下发生这样的情况，他们才是将目光转移到了胡灵儿的身上。胡灵儿见状也是摇摇头，我之前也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事情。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到底要不要进去看？如果是我的原因引起的异变，那可能里面的怪物会很强，掉落很低。胡灵儿并没有继续说下去，而是看向韩阳。就连他都有些认为这异变似乎跟自己有一定的关联，不过在这小队之中，韩阳才是队长，不管如何都应该由韩阳做出决定。众人也是同样的心理，齐刷刷的看向了韩阳。韩阳摸了摸下巴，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我想进去看看。韩阳此话一出，众人脸上当即露出笑容，铃木更是哈哈大笑起来。果然，韩阳你真是闲不住的性子，这异变就发生在我们眼前，要是不进去看看，就真的白瞎了。韩阳微微一笑，随后道：主要是这种异变可遇而不可求，按照以往的经验来看，异变的增幅并不会十分离谱，况且我们手中都有脱离印记，情况实在不对，也可以用脱离印记先脱离副本。听到韩阳的话，众人也是微微点头。虽然副本异变之后会很危险，但是相对应的收益也会非常高，所以在场的人几乎没有一个想要退缩的。不过
眼下众人还是准备先尽快恢复状态，一瓶瓶药剂跟不要钱一样往嘴里塞。与此同时，在韩阳他们嗑药剂的时候，副本之外的一众强者脸色也是有些不太好看起来。那赵家老妪更是站在副本门口，脸色难看的对着刘如清道：“刘城主，如果我们大小姐出了什么事情，你们山城逃不了干系。”刘如清眯了眯眼睛：“这跟我们有什么关系？成为职业者就会有风险，又不是我们逼着他们下副本的。”尽管刘如清在心中已经骂了韩阳不知道多少遍，但是这会儿他却是不能表露出来。毕竟这事情如果真要追究责任的话，他山城肯定是会有一点连带责任的。但他是山城的城主，哪怕是心中对韩阳不满，这个时候也要以山城利益为重。赵家老妪冷哼一声，也没指望三言两语就让刘如清担下责任，只是冷哼一声道：“我家大小姐是已经确定参加这一次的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不日就要加入京都战士协会的第一梯队。倘若他在你们山城出了什么事情，不说我们赵家，怕是战士协会也不会让你们好过。你们最好祈祷我们小姐没事儿。”刘如清此刻也是面色有些难看起来。如果只是赵家的话，他还有点的信心，毕竟他背后的刘家也不是吃素的，加上他们家的刘若冰也进了副本，真要找事情，恐怕也轮不到他。可是他也没想到赵小西竟然要加入战士协会的第一梯队，这可就麻烦了。刘如清不由得在心中腹诽不断，都特么的要去交流大赛了，还来他山城找什么乐子啊？这不纯纯找事吗？不过刘如清面上却依旧是那副淡然的表情，不咸不淡的回了一个。相比较于刘如清，此时的胡海洋才是满脸的着急，毕竟他的宝贝女儿还在里面，这要是出点什么事情，他家那位怕是得撕了他。而且胡海洋也是满脸的发愁，他在来这里之前就联络了上面那些人，直到现在也没有人给出回复。况且他脸上还有一些伤势，要不是早上胡灵儿他们走了之后已经处理过一番，现在怕是就真的要丢大人了。种种因素交集之下，胡海洋心中不由对韩阳怨言满满。臭小子，我得重新考虑一下我女儿的婚事了。一本传说技能书已经不够了。外界风起云涌，副本内的众人却是惬意的很。刘若冰更是丝毫不见外的凑到韩阳跟前，笑眯眯的开口：“小杨队长，你就是传说中的天才，这次的职业者交流大赛你去不去啊？”韩阳眉头微微挑动：“去，要拿第一。”听到这话，就连一脸冷色的赵小西都是略有些诧异的看了过来。刘若冰捂着小嘴，眼里闪烁着光芒：“要不带我一个？”他们不怀疑韩阳说这话的信心，毕竟跟韩阳配合战斗的这段时间，他俩已经看出了韩阳的实力，比起京都那群酒囊饭袋要好不知道多少倍。韩阳翻了个白眼：“废话，不带你，我跟你们组队做什么？”刘若冰娇俏的吐了下舌头，随后看向赵小西：“小西你呢？要不要跟着小杨队长混？”赵小西微微颔首：“好。”韩阳看着已经有了闲心打趣的众人，当即站起身来：“既然都休息好了，那我们就进副本吧。若是有危险，第一时间使用脱离印记。”韩阳最后提醒一下，众人也是收敛玩闹的心思，跟着走向副本传送门。第44章怨灵之王。猩红色的光芒闪动，韩阳一行人的身影消失在了原地，再次出现时已经到了一片迷蒙之地。刘若冰跟赵小西不用韩阳指挥，直接来到了队伍的最前方，预防接下来的袭击。铃木则是绕到队伍的侧后方，一边用出隐匿技能，一边探索着未知的区域。至于韩阳跟胡梨儿，则是跟在队伍的最后方，胡梨儿稍微落后韩阳一些，防止万一从后方来的袭击。毕竟只要有韩阳在，他们的血量就能被保住，这自然是最合适的前进方式。随着韩阳他们的推进，眼前也是逐渐明朗起来。只不过在这新区域却是没有发现任何怪物的身影。但韩阳等人并没有放松警惕，当他们又往前行进了10多分钟之后，前方突然传来一阵嚎叫声。铃木心中警觉，立马使用反制技能。下一刻，一抹光华闪过，反制技能的效果竟然直接触发了。一个怪物的身形也缓缓在空中浮现，宛若幽灵一般透明湛蓝的身体飘荡在半空中。铃木率先使用鉴定技能，并将怪物的属性分享给了队伍之中的其他人。怪物名称：愤恨怨灵，等级3转199级，属性：力量124，体质115，速度196，精神237。技能：怨灵嘶吼，怨灵袭击。当众人看到这愤恨怨灵的属性时，脸上都是露出凝重的表情。如此高的速度跟精神，意味着这怪物的输出极高。刚刚若不是铃木及时使用了反制技能，怕是现在已经没了。韩阳眉头微皱，直接拉开阵型，准备开始攻击眼前的怪物。铃木率先动手，手中利刃直接狠狠刺在怪物的胸前。怪物却是不痛不痒。韩阳顿时反应过来，这怪物有物理伤害豁免。铃木、赵小西，你们两个撤回来。刘若冰准备抗怪。灵儿姐，用瞬发技能。韩阳一连串的命令发出，
众人也是当即执行。狐狸儿手中一个个闪烁着赤色光芒的火球砸出，那怪物瞬间嘶吼一声，绿油油的眼睛朝着狐狸儿看了过来。很明显，这一招让怪物吃痛异常，但怪物的仇恨也被狐狸儿拉到了。韩阳当即让赵小西跟铃木上前配合控制怪物的脚步，狐狸儿则是继续使用技能输出。没一会儿的功夫，那怪物便是硬生生的被韩阳他们磨死了。与此同时，所有人都是收到了经验提升的提示，整整50万的经验，所有人的眼睛都是亮了起来。刘若冰更是满脸欣喜的叫了一声：“我的个乖乖，竟然有50万经验！亡灵洞穴的怪物也不过只有5万罢了，整整高出10倍，这就是变异副本。”赵小西也是显得有些雀跃，但并没有表现出来，而是开口道：“的确很多，只是韩阳的脸色不太好看。这还只是一个普通怪物，甚至都快要赶上他们之前打的那个骷髅将军了。要不是这怪物血量比较薄，怕是他们中都得有人受伤了。”韩阳眉头微微一皱，看向众人：“怎么说？继续还是走？”众人没有说话，将决定权直接交给了韩阳。韩阳一咬牙：“不行，不管别的，就是这50万的经验，咱们都不能走。就算打不过 BOSS， 能多杀几只小怪也是好的。”众人也是纷纷点头。于是乎，众人继续踏上了寻找 BOSS 房间的征途。至于那些怪物，在韩阳的指挥下，根本没有任何威胁，只能不甘又屈辱地化作韩阳等人升级的经验。在怪物丰厚经验的加成下，韩阳很快便是将等级提升到了146级，距离3转也不过只有4级而已。而其他人虽然没有韩阳提升那么大，但是也或多或少提升了一个等级。这要是放在外面，众人至少需要花费半个月甚至1个月的时间才能做到。只不过这些怨灵似乎很少掉落物品，哪怕是他们已经快要将整个迷雾之地都探索完了，也没有掉落出一件物品。可即便如此，丰厚的经验也让众人无比兴奋。等到韩阳等人将怪物全部清理完成，也是终于找到了 BOSS 的房间大门。一处阴森森的幽暗洞口，韩阳眯着眼睛看向身后众人：“各位，这要是进去，可就真的只能杀了。我估计这次 BOSS 很有可能也是怨灵这样的怪物，极大可能拥有极高的物理减伤效果。赵小西、铃木，你们2个一会儿进去之后，就不要想着输出，主要打控制就行了。输出的事情交给我跟灵儿姐来就行。至于刘若冰，你这次抗怪的压力估计会很大，有什么压箱底的宝贝就别攒着了，进了 BOSS 房间可就由不得我们了。”韩阳一番话出口，众人连连点头。随后韩阳便是直接推开了 BOSS 房间的大门，走进了那幽暗洞穴。刚一进入洞穴，众人便是感觉到一阵刺骨的寒冷。刘若冰等人对视一眼，皆是感受到了这一次 BOSS 的不同寻常。他们已经是3转职业者，属性的提升让他们的肉体也得到了长足的进步，他们已经很多年没有感受到寒冷了。可现在他们还没有见到 BOSS 就已经感受到了彻骨的寒意，这只能说明一件事情，那就是这个 BOSS 实力极为强大。就在这时，所有人的目光看向韩阳，他们第一时间想到了韩阳不过是2转职业者，他在这地方怕不是要冻死的节奏。但当他们看到韩阳脸上那淡然的表情之后，都是忍不住心中一惊。刘若冰有些疑惑地问道：“小杨队长，你不冷吗？”韩阳微微一愣：“没感觉啊，什么意思啊？”众人连忙将自己的感觉一说，韩阳不由得摩挲起自己的下巴：“难道是因为我的魔力属性是神圣系的，比较克制这里的怪物？刚刚我就已经试验过了，这里的怪物我能造成很高的伤害，可能就是这个原因吧。这么一说，这 BOSS 好像并不是很难的样子。”韩阳咂巴嘴巴，他没想到一堆3转职业者都冷得发抖的地方，他竟然屁事没有。众人听到韩阳的话，眼前纷纷一亮，要是能轻松解决 BOSS， 那可就爽了。想到 BOSS 可能会掉落的物品，众人脚步更是加快不少，不多时便是来到了 BOSS 房间的中央位置，一只头戴王冠的怨灵正飘荡在中央。怨灵之王，这就是这一次的 BOSS。 众人对视一笑，直接朝着 BOSS 发起了攻击。第45章痛，太痛了。铃木、赵小西起手开怪，刘若冰直接给自己套了一层厚厚的盾，胡灵儿也开始吟唱爆炎天星。韩阳不同于其他4人，直接给自己套了一个圣堂祷告的同时，对着那 BOSS 释放积攒了一路的圣堂重击。下一刻，一抹硕大无比的光柱从天而降，还在准备技能的众人顿时看向了韩阳。卧槽，什么鬼？小杨队长，你做了什么？3道不同的惊呼声传来。胡灵儿因为魔法吟唱没能凑上这个热闹，但眼神中也满是诧异。在众人惊呼的同时，那硕大的光柱也降临在了怨灵之王的头顶。嗷！凄厉的惨嚎声响起。痛，太痛了！那 BOSS 的身躯竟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被从天而降的光束融化。韩阳的眼前也是跳出提示：触发天赋技能圣堂祷告斩杀特效。一句简短的提示，却是让韩阳瞪大了双眼。
卧槽，直接秒！这技能这么不讲理的吗 ？BOSS 都能直接秒杀，牛逼！韩阳的惊呼让众人更是瞪大了双眼。什么玩意儿？我们准备了这么久，还想着要来一场酣畅淋漓的战斗，结果你就直接把 BOSS 给秒了，还要不要人活啊？小杨队长，你是不是开了什么见不得人的挂啊？凶！众人此刻也是将技能全部终止释放，因为那原本强大无比的怪物，此时已经化作飞灰，彻底消失不见。而他们的眼前也是跳出各自提升1级的提示，赵小西更是直接将等级拉到了200级，已然达到4转的要求。至于所有人中等级最低的韩阳，反倒是收益最少的，因为他直接升到了150级，2转极限，大量的经验都被浪费掉了。韩阳的脸色一垮，完犊子玩意儿，这比 BOSS 经验怎么给这么多啊？他不会是不掉东西的吧？那我岂不是亏大了？韩阳满脸懵逼，同时看向 BOSS 的方向，并没有宝箱生成，这更让韩阳怒骂不已。反观众人看着气急败坏的韩阳，忍不住都是笑出了声。毕竟刚刚韩阳直接秒杀 BOSS 的行为，着实是让他们开了眼界。况且被卡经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韩阳怒骂几句之后，满脸无奈地看向众人，难搞，接下来还得浪费一段时间的经验，我还没找到合适的3转职业卷轴。众人也是纷纷点头，卡一卡也是好的，你的技能熟练度都很低，还是练一练比较好。对啊，3转的职业选择可是非常重要的，毕竟到了3转之后，职业就基本固定了，之后的转职之后深造你的3转职业，所以一个好的3转职业是非常有必要的，经验这种东西迟早会有的。众人也是略微宽慰了一下韩阳，韩阳叹了一口气，也只能这样了。就在众人交流之际， BOSS 刚刚死亡的地方也是亮起一道传送门，正是通关副本的传送门。韩阳看向那传送门，冲着众人摆摆手，算了，直接出副本吧，我也得想办法找找合适的职业了。韩阳带着众人来到副本出口跟前，双手放了上去，刚准备激活传送门，便是看到在 BOSS 刚刚站立的地方竟是还有一件物品遗留了下来。刚刚韩阳并没有发现，因为一般 BOSS 的掉落物只会以宝箱的形式出现，但是等他靠近了一看，才是发现那东西。韩阳走过去捡了起来，才发现这唯一留下来的东西竟然是 BOSS 头顶的王冠。众人此时也是看了过来，当看到韩阳手中的王冠之后，皆是一怔，这是那 BOSS 的王冠？什么属性啊？刘若冰作为一个合格的好奇宝宝，及时的提问道。韩阳却是摇摇头，没有属性，就是一个普通的王冠。刘若冰听了这话，倒也没太意外，而是微微点头。3转的怪物的确可能会有一些这样的东西残留下来，不过好像大多都没什么用，只能当做收藏品。正好，这 BOSS 还是小杨队长你亲手秒掉的，不如就留着当个纪念吧。韩阳脸色一黑，纪念？我需要纪念这狗玩意儿？直到现在，韩阳都是对这个只给经验不给东西的 BOSS 嗤之以鼻，甚至抱有极大的恶意。之前的他有多喜欢外面的怪物，现在的他就有多厌恶曾经还在这里的 BOSS。韩阳做事就要将那王冠扔在地上。就在这时，寡言少语的赵小西突然开口：“带上。”此话一出，众人都是一愣，齐刷刷的看了过去。赵小西的脸唰的一下就红润了起来，说话甚至都有些结巴起来。啊，这可能是一个好东西，带上你就不是一个凡人了。听到这话，韩阳愣了一下，这话怎么这么耳熟？其实在韩阳的直觉里，甚至在内心深处有一个声音在告诉他，一定要带上这个东西。韩阳看了赵小西一眼，或许对方有同样的感觉。大家相处这一段时间以来，韩阳也差不多摸清楚了所有人的性格。别看赵小西平时沉默寡言的，但他给韩阳的感官反而是最好的。所以在听到赵小西说戴上王冠之后会有好事，韩阳就更加坚定了自己的想法，就直接将王冠按在了头顶上。下一刻，王冠竟是亮起刺眼的光芒，光芒越来越强烈，甚至让众人都忍不住闭上了双眼。紧接着便是失重的感觉传来，大小姐，若冰，宝贝女儿。众人还未睁开眼，耳边竟是响起一阵阵的惊呼声，随之而来的还有一个个温暖的怀抱，以及一声剧烈的扑通声。赵家老妪、刘如清、胡海洋3人已经将空中坠落下来的3女接住，只有铃木一人狠狠摔在了地上。铃木疼得龇牙咧嘴，满脸懵逼。什么情况？我们怎么出来了？3女闻言也是睁开了眼睛，随后才是各自站稳，也都是满脸的疑惑。我们这是被强制送出来了？糟了，小杨还在里面啊，到底发生了什么？4人的话顿时让守在外面的一众强者满脸懵逼，心中更是好奇不已。隐藏副本中到底发生了什么？第46章3转唯一职业暗星牧师。韩阳此时也是一脸懵逼。就在刚刚他戴上王冠的那一刹那，整个副本中竟是亮起一道白光，将其余几人直接扔出了副本。这种情况，
韩阳哪里遇到过，不由得咽了口唾沫。但韩阳没有太过于慌乱。随着白光渐渐消散，一个浑身漆黑的雕像缓缓浮现出来。同时，韩阳的耳侧响起一道道充满蛊惑的声音：“臣服我，你将会得到无尽的力量，献出你的灵魂吧。”一道道魔音贯耳，韩阳却是巍然不动。这声音虽是蛊惑意味满满，但在两世为人的韩阳眼里还是不够看的，反倒是弄得韩阳烦躁不已。韩阳看着一直都在喋喋不休的黑色雕像，直接就是一脚踹了上去。那雕像在韩阳的脚下脆弱不堪，轰然倒塌。韩阳甚至能听到那雕像之中传来一道凄厉的悲鸣，可韩阳却一点也不在乎，反而骂骂咧咧的：“特么的，整那么大阵仗，还以为有什么好东西呢，结果就这，葛老子在这玩洗脑，玩什么现身的戏码，真是找死！”这种充满魔力诱惑的声音对韩阳没有起丝毫的作用。开玩笑，他和胡灵儿孤男寡女共处一室那么多天都忍下来了，可谓是定力十足。而韩阳看没有什么好处拿，甚至是一个不干净的东西，直接一把将头顶的王冠扯了下来，然后摔在了地上。就在这时，异象突变，那王冠摔在地上直接粉碎，竟是冒出一阵乌芒，紧接着便是一张卷轴模样的物件掉落在韩阳眼前。韩阳瞪了瞪眼珠子，好家伙，这都快赶上倚天剑屠龙刀里九阴真经的藏法了，这玩意该不会是什么三转职业卷轴吧？韩阳咽了口唾沫，越想可能性越大，连忙捡起那卷轴。随着信息流入脑海，韩阳眼睛瞪得愈发浑圆。我尼玛，真是三转卷轴！暗星牧师，唯一职业，唯一？难道是神级？不对啊，100年来从来都没有神级职业的转职卷轴，要不然神级职业者也不会跟个稀世珍宝一样。韩阳呢喃一声，对于手中这个所谓的唯一职业暗星牧师有些许犹豫起来。毕竟现在的他也看不到这职业的信息，只能赌。韩阳看着手中的三转卷轴，一咬牙，干了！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这可是唯一职业，单凭这唯一2个字，就肯定要比一般的职业要强大得多。韩阳直接选择使用转职卷轴暗星牧师。下一刻，一抹散发着紫色的邪异光芒将韩阳笼罩。韩阳眼前也是跳出提示：唯一职业暗星牧师转职任务开启，击杀神圣系怪物1000只，释放辅助类技能2000次，释放 debuff 类技能500次，释放治疗技能100次。韩阳眼睛微微一眯，好家伙，杀1000个神圣系怪物，还有那么多次的技能释放要求，这职业光是看转职任务就有点小变态了呀。但还没等韩阳反应过来，刚刚被他一脚踹碎的雕像竟化作一道黑芒，朝着他的眉心击射而来，眨眼间便是融入了韩阳的眉心之中。韩阳顿时愣住了，卧槽，什么情况？与此同时，韩阳眼前跳出提示：得到黑暗之神的帮助，转职成功，恭喜你成为尊贵的暗星牧师。获得黑暗之神的嘱咐，暗星牧师职业特性已增强，获得天赋技能暗星之王、黑暗本源，职业技能暗星诅咒、暗星祝福、暗星狂击、黑暗复活。这么多的技能，韩阳微微一怔，旋即打开了自己的属性面板。姓名：韩阳，职业：暗星牧师，唯一职业，每次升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全属性增加5点，主属性增加10点。天赋：暗星之力、暗堂祷告、暗星之王，三转唯一天赋技能，暗属性伤害降低 30%， 对神圣系伤害增加 500%， 所有技能冷却降低 20%， 释放技能有 20% 概率强化本次技能效果 150%， 所有技能对暗属性怪物效果增加 300%， 所有 debuff 类技能持续时间增加 300%， 并附加额外黑暗属性伤害，对低等级暗属性怪物有压制作用，使其无法释放技能。黑暗本源，三转唯一天赋技能，赋予魔力黑暗属性，暗属性技能效果提升 500%， 对神圣系伤害增加 1000%， 所有技能有 50% 概率使目标堕入黑暗，全属性提升 300%， 所有伤害增加 200%， 受到伤害提升 30%， 可在一定程度上操控堕入黑暗的生物。等级三转150级。属性：力量336，体质369，速度378，精神963。装备：言行之书其2。技能：暗星诅咒，瞬发唯一技能，对目标施加持续1分钟的诅咒状态，使其全属性降低 50%， 命中降低 60%， 血量降低 30%， 防御降低 50%， 冷却时间3分钟。暗星祝福，瞬发唯一技能，对目标施加黑暗祝福，全属性提升 100%， 攻击速度提升 30%， 血量提升 50%， 防御降低 10%， 攻击附带黑暗属性，可使被攻击目标进入虚弱状态。暗星狂击，吟唱唯一技能，通过5秒吟唱引导黑暗之力对100米范围的所有目标造成精神500的瞬间伤害，持续造成精神100的暗属性伤害，持续时间30秒，冷却时间10分钟。黑暗复活，
未解锁，暗藏重击 LV2， 神域之光 LV2。物品：黄金级生命回复药剂6，黄金级魔力回复药剂5，黄金级防御药剂3。看着这全新的属性面板，韩阳微微张了张嘴，却又想不到用什么形容词来描述自己看到的东西。卧槽，牛逼死了呀！竟然直接给他把1转跟2转的天赋技能都给强行篡改了，虽然大部分效果都没变，但通通都多了对神圣系的伤害跟黑暗系的抗性。光这一点，即便这暗星牧师并没有表明职业的等级，但至少也是比 SS 级更高级的，甚至有可能比老爸的神级还要强。想到这里，韩阳想都没想，就将自己的数据面板贴在了言行之书上。真是想什么来什么，这正是韩阳梦寐以求的大牧师。此时的韩阳心脏狂跳，兴奋不已。而就在下一瞬，便是一阵光芒闪动，韩阳也是被传送出了副本。刚一出副本，他就被人围了起来。胡灵儿、赵小西、刘若冰、铃木都是双眼冒光。小杨队长，快说说得到什么好处了？刘若冰更是满脸兴奋地问道。第47章，谁敢动我圣子？韩阳微微一笑，刚准备开口，一道斥责声便是传了过来。就是你带着我家小姐进的亡灵洞穴，你找死吗？赵家老妪本就满肚子闷气，要不是赵小西没出什么事情，他怕是都要气得杀人了。所以在看到韩阳的第一时间，赵家老妪便是上前兴师问罪来了。赵小西眉头一皱，对着赵家老妪道：胡奶奶，这是我的队长，不得无礼。铃木几人也是站到武烈面前，目光冷冽地看向赵家老妪。你想做什么？真以为谁都怕你们赵家？就是，小西下副本是我带的，这件事情我不是已经解释过了吗？你还想为难我们小杨队长吗？刘若冰更是虎视眈眈地看着赵家老妪，丝毫不给他任何面子。赵小西也没有在此时帮赵家老妪说话，只是站在韩阳身侧，态度已然很明了。韩阳微微一笑，从众人身后走出，看向被赵小西称作胡奶奶的老妪。这位胡前辈，请问你想做什么呢？如果是为了这么一件小事，所以想来苛责我，那估计有些太把自己当回事了吧。韩阳的话嚣张至极，赵家老妪冷哼一声，我当然不会因为我家小姐下副本的事情而有什么想法，职业者下副本天经地义，可你不过是一个2转的废物牧师，竟然敢带着我家小姐来亡灵洞穴这种3转职业者都避之不及的危险副本，你居心何在？我胡琴虽然算不得什么大人物，但是我是赵家的人，任何人想要对我家小姐不利，都得先过我这一关。赵家老妪本名胡琴，在赵家也算得上是一个小高层了，要不赵小西也不会认识他。可今天来到这山城，短短1天之内就是赤别了好几回，以至于他现在将所有的怒气都发泄在了韩阳的身上，就连理智都是那么不太清晰起来。听到这话，韩阳冷笑一声：我要害你家小姐？赵小西，你觉得是这样吗？韩阳看向一旁的赵小西，赵小西摇摇头，虽然他不善言辞，但还是在这时站了出来。胡奶奶，你先回去，有什么事情让我父亲来跟我聊。一句话直接将胡琴准备的副稿全部憋在了肚子里。随后赵小西又是看向韩阳，低头道歉：韩阳，对不起，是我家里的问题，等我解决完再来找你。赵小西此话一出，原本已经沉默的胡琴当即再次开口：小姐，够了，他不过是一个废物牧师，何能值得您这样对他？您之后要加入的队伍是战士协会的第1梯队，而不是这么一个废物小子的队伍啊！以您的实力，想加入什么样的队伍不行，干嘛非要跟着这小子？胡琴虽然在知道韩阳的信息后，就第一时间查证了一番，但即便他已经知道韩阳跟牧师协会的人交好，也是丝毫不将韩阳放在眼里。毕竟韩阳说到底也不过是个废物牧师，能有什么前途？况且别说是韩阳了，哪怕是牧师协会，胡琴也从来都没有放在眼里过。而在听到赵小西还要来找韩阳的时候，胡琴自然是直接爆发了。此话一出，在场的众人都是纷纷皱起了眉头。虽然牧师这个职业在龙国乃至于世界地位都不是很高，但是像胡琴这么明目张胆说出来的还是极少的。赵小西更是脸色有些难看。胡奶奶，我说了，你先回去。赵小西的声音中带上了几分怒意。一旁的刘如清见状，见缝插针的开口：赵小姐说话怎么看起来有些不太管用的样子？此话一出，一众山城强者的视线都聚焦到了胡琴的身上。胡琴的脸色瞬间变得难看不已。刘如清这话说的轻描淡写，但要是让赵家的人听了，肯定不会让他好过的。胡琴当即低头：小姐说的是老婆子，我冲动了，我这就回去。说罢便是直接腾空而起，离开了原地。看着胡琴狼狈离开的样子，韩阳咂巴嘴巴，马德，不知不觉享受了一把主角的待遇。这胡琴脑子就跟有毛病一样。胡琴的离开让场上的气氛稍微缓和了一些，
胡海洋也是在此时站了出来，满脸凶狠地看着韩阳。韩阳，你是不知道这亡灵洞穴有多凶险吗？竟然带着这么多人来下这副本，我是真想揍你一顿。胡海洋作势欲打，下一刻，一道咆哮从胡海洋身后传来：谁敢动我圣子？随即便是轰隆一声巨响，胡海洋的身子直接倒飞出去，取而代之的是一道中年男人的身影。众人顿时满脸懵逼，齐刷刷地看向来人。铃木韩阳还有胡灵儿此时更是尴尬不已，突然抱起一拳轰飞胡海洋的不是别人，正是牧师协会安排在韩阳身边的陈叔。胡海洋灰头土脸的从地上爬起：卧槽了，姓陈的，你故意的是不是？胡海洋满脸通红，又羞又怒，这老小子昨天就狠狠揍了他一顿，今天竟然还偷袭自己。陈叔此时也是有些尴尬，伸出宽厚的手掌挠挠头：不好意思，我看气氛到了，我不出来有点不太合适。我尼玛，那你怎么就打我？刘如清不能打，还是柳庞龙不能打？胡海洋欲哭无泪，想要还手又是有些犹豫。陈叔瞥了一眼刘如清跟柳庞龙，咧嘴一笑：也不是不行。旋即看向韩阳：圣子，你说吧，揍哪个？韩阳顿时满脸黑线：停，好好的动手打人做什么？况且圣子这么难听的名字到底是谁给安排的？陈叔有些遗憾地看了一眼刘如清跟柳庞龙：我这不寻思给你立威一下吗？免得让人以为咱们牧师协会都是好欺负的。陈叔扫视着周围，眼中威胁意味不断。韩阳连忙摆手：行了，陈叔，别这么招摇，我还想过几天安稳日子呢，你可别给我拉仇恨。陈叔闻言摸了摸脑袋：不行。第48章，来人给圣子上压力。韩阳顿时一个头两个大，一张俊脸却黑。为什么？陈叔挠了挠头，还有些不好意思的开口道：会长说了，要给你拉点仇恨，上压力。他还说了，以你的实力，应该是能更快3转的，不能这么懒懒散散下去。陈叔话还没说完，韩阳便是开口：我已经3转了。听到这话，陈叔的声音戛然而止，然后瞪着眼珠子看向韩阳：不是，你小子升级怎么这么快？不是才2转没多久吗？韩阳笑了笑：这次副本变异，经验给的很多，他们都有人要4转了，我3转一下怎么了？可你的转职卷轴呢？你也没从工会申领啊？会长还专门让我给你准备了一个 SSS 级的隐藏职业呢，你该不会是随便找了个职业转职了吧？陈叔脸上露出一丝难看的表情，要是韩阳真这么做了，他丝毫不怀疑自己回去之后会被武烈按在地上打死。然而韩阳却跟看白痴一样看了陈叔一眼：当然不是，我有那么蠢吗？况且我身边的情报来源也不少，自然是转职了一个特别牛逼的职业。韩阳此话一出，众人当即眼前一亮，铃木更是贱兮兮的凑上前来：这么说，刚刚那副本里的奖励给的是3转职业？韩阳微微点头，随后将自己的面板直接展示给了他们。现在的他已经成为3转职业者，自然也不用跟以前一样藏着掖着，毕竟他想要扭转牧师协会在龙国众多职业者心中的印象，那就必须出奇招下猛药。苟着发育可不适合现在的他。韩阳的面板刚一展现出来，所有人都是瞪大了眼睛，呆若木鸡。卧槽，我滴个乖乖，暗星牧师，这也太逆天太变态了吧？不过这职业怎么以前没见过？难道是新职业？陈叔更是满脸笑容的看着韩阳，而韩阳并未将暗星牧师的所有面板展露出来，只是展露了一半而已。所以这帮人根本不知道这个唯一职业的真正逆天之处。不错，很不错，你3转了，这就更符合我们牧师协会圣子的称号了。韩阳摊手，这下武会长应该总是满意了吧？此话一出，陈叔却是渐渐一笑：那也不行，武烈会长也交代了，你3转之后再给你上压力，让你更快4转。韩阳的脸上顿时黑线遍布，合着武会长派你来，不是来保护我的安全，是给我找麻烦来了是吗？陈叔嘿嘿一笑：话也不能这么说，你毕竟是个牧师，真要出事情了，我肯定会出手的，只不过也就是因为这样，所以武会长才会来让我督促你抓紧升级。想要在职业者交流大会上搞点事情，你至少需要找4个4转的队友才行。对了，武会长还说不受人妒是庸才。陈叔满脸淡然地说着，周围的人却是被他这话惊掉了下巴。什么意思啊？韩阳一个牧师竟然还要去参加职业者交流大赛，这不说笑呢吗？但现在却没有一个人敢说这话，毕竟韩阳身边的那个男人不是吃素的，光是刚刚一拳干飞胡海洋的操作，就已经在众人心中立下了无法击败的印象。胡海洋虽然只是7转的法师，但也不是常人能比拟的。这名叫陈叔的男人虽然偷袭了一手，但能一拳打飞胡海洋，实力也必然不是他们这些7转的人能够抗衡的。
韩阳也是心知肚明，别看陈叔一直都在满嘴跑火车，但他的出现无疑是在向所有人宣示他的地位。就算牧师协会示弱，但也毕竟是一个大机构，不是眼前这些人能够招惹的存在。就在这时，赵小西突然站出来开口：“韩阳队长，我得回家一趟，4转和宣布加入你的小队。”听到赵小西的话，韩阳点点头。他没问对方为什么不去战士协会的第1梯队，那不是自找无趣吗？赵小西说罢，便是直接离开。刘若冰则是来到刘如清的跟前，笑眯眯的开口：“叔叔，我也决定了，要加入小杨队长的小队。不过这事情就不用告诉我爸爸了，反正他也从来没把我这个女儿当回事。”刘如清张了张嘴，最终也还是没能说什么。胡灵儿跟胡海洋这边倒是显得很洒脱，胡灵儿还没说话，胡海洋便是已经点头答应，还满脸威胁的看着韩阳：“小子，现在一本传说级技能书已经不够使了，我女儿跟着你的小队，你至少还得给她搞1本，不，搞2本。”胡海洋虽然嘴上不饶人，但是其实心里也没太过于在意韩阳带着胡灵儿下副本的事情。他自己的女儿他清楚，跟着别人每次下副本都受尽白眼，唯独跟着韩阳，这段时间就连笑容都多了不少。况且韩阳的身份地位以及未来的潜力，胡海洋更是心知肚明，这个时候自然也不可能落井下石。只有铃木看着其乐融融的众人，满脸无所谓的凑到韩阳跟前：“韩阳，我可不管别人，反正我是赖上你了，你休想把我甩开。”说着还故作矫情的抱住韩阳的胳膊。韩阳满脸嫌弃的推开铃木，直接看向一旁的陈叔：“陈叔，我先回去交个任务，至于这里的事情就都交给你了。”说罢，韩阳便是拉上胡灵儿，直接朝着外面走去。直到此时，他们才是注意到周围那羡慕的目光，只是韩阳没有过多在意，径直离开。等到韩阳他们走后，山城一众强者才是看着那亡灵洞穴副本皱起了眉头：“老胡，要不这段时间先关闭这个副本？这副本发生了一次异变，之后进去的人怕是会十分凶险，我们必须找人来好好探索一下这个副本，确认没有危险才能再次开放。”胡海洋闻言也是郑重点头。别看韩阳他们轻松通关了这个副本，可是副本异变的影响才刚刚开始。他们作为山城的管理者，哪怕是再不想关闭这副本，这个时候也得以大局为重。紧接着一众强者便是着手开始封闭副本，并且疏散周围的闲散职业者。等到韩阳他们回到职业者协会的时候，他们通关变异副本的事情已经被宣扬的漫天飞。胡灵儿的经纪人秦红看到2人，当即迎了上来：“灵儿，小杨，咱们先上楼，这次可得好好跟我说一下你们通关变异副本的事情，相关的汇报跟奖励肯定是少不了的。”第49章，老爸回电，直接送神器。韩阳也是没有拒绝，跟着秦红去做了一系列的汇报，同时也把自己的任务奖励给领取了一下，然后给小队的其他人分了一些出去。虽然关于副本异变的奖励还得一段时间才能审批下来，但是韩阳此时的身家已经达到了20亿之多，毕竟这段时间下副本几乎所有的收益都是由韩阳收取的，自然累积要多一点。此时已经3转的韩阳一点也没闲着，将事情都处理完后，便是直接在职业者协会网站上开始搜寻适合自己的3转装备。胡灵儿则是先离开去准备自己的4转任务了。虽然他的等级还差一点，但是也是时候准备了。毕竟到了3转之后，每一次转职除了要完成各种任务之外，还要消耗大量的资源。哪怕是胡灵儿早就开始着手准备各种材料，此时也是差了一些。就在韩阳这边一个个扫着市场的时候，韩阳的眼前突然跳出一道提示：言行之书第1页持有者已留言，请及时查看。韩阳心中一动，自家老爸这是终于闲下来了。韩阳当即停下手中的动作，查看起了言行之书上的留言。第1页，小杨，你老爸我快要5转了，厉不厉害？对了，你老爸我给你搞到一件牧师极品装备，你要不要？算了，还是直接给你弄过去吧。韩阳刚看完韩龙的留言，言行之书上便是亮起光芒，眨眼间一个圆球模样的副手装备便是已经出现在了韩阳眼前。韩阳接过那装备，装备信息便是流入脑海之中：圣域法球，黄金级副手武器，全属性增加10点，精神增加20点，施法消耗降低 50%， 治疗类、辅助类技能效果提升 100%， 冷却时间降低 30%。 韩阳瞪了瞪眼睛，这个装备他刚刚还在市场上看到一眼，光是起拍价就高达10个亿。韩阳本来还在犹豫要不要买下来，结果老爸竟然直接给自己送来了。果然是亲老爸，送东西眼睛都不眨一下，太大方了。韩阳满脸喜色，这下他就有更多的钱来购置其他的装备了。但此时言行之书上的光芒还没有停止闪动，韩阳正疑惑之时，又是一件装备浮现眼前。这次出现的是一个耳环模样的装备。韩阳刚接过装备，便是被脑海中的信息惊得怪叫一声：卧槽，老爸牛逼！韩阳手中的那一对耳环
竟然是神级装备。救赎耳环，神级饰品，全属性提升 30%， 精神提升 100%， 治疗技能效果提升 500%， 冷却时间减少 50%， 装备自带技能神圣祝福，受到致命伤害时豁免本次伤害并恢复100%最大生命值，冷却时间7天。这尼玛简直就是极品辅助装啊！全属性100%提升就不说了，居然还有豁免死亡的技能，简直牛逼发了！老爸真给力！韩阳刚准备在言行之书上感谢自家老爸，便是看到又是一行小字浮现出来：小杨，这装备你别让人看到，不然会有点麻烦。不过不急，等你老爸我再升一升级，到时候你随便录。韩阳看到这消息，眉头微微皱起，但也没多说什么，只是将原本就准备好回复的谢谢老爸留言在言行之书上后，就将言行之书放回了怀里。韩阳呢喃一声，看来老爸也有一点中年天才的苦恼啊。不过不急，等我也牛逼起来，到时候看谁还敢招惹我们老韩家。韩阳索性也不再忧心自家老爸，而是专注于眼前的市场。老爸给他直接送来2件装备，一件小极品副手武器，一件神器耳环，足够他用很久了。现在他自己最需要的就是一把合适的主属性武器。韩阳微微眯了眯眼睛，现在的他冷却缩减其实已经非常多了，言行之书、圣域法球、救赎耳环都是拥有冷却缩减的装备，加上他的2个职业天赋，他甚至已经可以算得上是牧师职业者中的移动小炮台，阿布小奶台了。韩阳一边看着自己的数据面板，一边思索着自己的装备需求。冷却够了，属性的话，现在的我也堪比4转职业者，对于牧师而言绝对够用。我现在最需要的是强化治疗效果跟增加回蓝效果的装备，每次靠药水回复实在是太不靠谱了。除此之外，最好再弄点增加蓝量上限跟是生命上限的装备。不知不觉间，等韩阳将自己的装备全部下单完毕时，天色已晚，胡灵儿也从外面赶了回来，早就在一旁等着了。看到韩阳终于装备采购齐全，胡灵儿微微一笑：回家？韩阳点头微笑道：我们回家。这一次2人回家没能遇上老胡拦路，在家美美的吃了一顿晚饭后，胡灵儿向韩阳问起了接下来的计划。韩阳摸了摸下巴：这个不急，赵小西回家了，估计得一段时间才能回来，这期间正好让我给你们重新搭配一下技能，另外还有装备之类的东西，能更换一下是最好的。趁着赵小西回去的这段时间，我们先得提升提升自己。听到韩阳这话，胡灵儿连连点头：对，我也这么想的，主要是今天的配合上能看出来我的一个大问题，在输出技能方面太多吟唱类的了，我需要增加一些顺发类型的。2人就这么聊了一会儿，便是已经敲定了明天的目的地。随后2人也是睡去。翌日，职业者协会大楼门口，韩阳看着匆匆赶来的刘若冰，笑着道：都到齐了，咱们就先去正式登记一下小队吧，赵小西的话等他回来再加入就行了。众人微微一笑，立马跟上了韩阳。韩阳走在最前面，还未走进职业者协会，便是听见周围传来的议论：看，那不是那个韩阳吗？听说他要代表牧师协会参加职业者青年交流大赛呢。是啊，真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一个牧师竟然也敢去参加这种赛事，那不是自取其辱吗？话不能这么说，人家可还是牧师协会的大人物呢。第50章，什么？灵儿姐还是处子？对于这种不屑的话语，韩阳只是嘴角微微上扬，并没有理会。他一开始只是没想到，这个世界的人竟然看不起牧师。要知道，在韩阳的前世，牧师这个职业可是非常吃香的，那些打手恨不得围在牧师身边叫爸爸。特别是在打架的时候，总会有那么一个只会面红耳赤的大喊：杀牧师，先杀牧师。当然，牧师在这个世界没能坐在辅助的王位上，自然是有原因的。这一次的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韩阳和牧师协会的会长可是有赌约的，不管是为了将牧师这个职业的光辉绽放出来，还是为了赌约，韩阳都必定全力以赴。且不说现在的韩阳已经拥有了暗星牧师这个唯一职业，就算是普通的牧师职业，他也有信心将牧师的强大发挥出来。再说到这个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这种举国性的比赛场面是相当宏大的，而且意义非凡，并不亚于韩阳前世的足球世界杯比赛。这是一个国家年轻转职者展现的舞台，他们也代表了一个国家未来的发展走向，所以不仅仅是龙国全国的人都在关注，其他的许多国家也都会关注。这个世界的国家之间可不太平，为了资源，时常会爆发大大小小的战斗，每一个国家都不希望对方诞生天才，诞生神级职业。这等举国性的比赛，赛场自然设在了龙国首都。韩阳早想着，如果去了京都，也许有机会可以见到老爸。此时，在前台处，韩阳几人却是陷入了沉思，因为要登记小队的话，就要给小队取个名字。看得出，他们几人都是取名废。要取一个怎样的小队名字，才能显得霸气又好听？要知道，这场比赛可是万众瞩目的，小队名字一定不能取废了。荷花战队怎么样？出淤泥而不染。梅花战队呢？傲雪而不寒。
不如玫瑰战队吧，咱都是带刺的，可是不好惹的。韩阳听着这两个美女取的名字，只能扶额摇头。你们干脆就叫花战队好了，有没有考虑过老子可是一个爷们？到的最后，二女只能尴尬地看向韩阳，他们实在是想不出什么好的战队名字了。韩阳叹了一口气，他其实也不知道如何取这个战队名字，叫龙的传人吧。此话一出，二女愣了一下，龙的传人？龙的传人？咦，这个好爷。我们都是龙国的好儿女，龙的传人不仅霸气，而且寓意非凡。小杨，还得是你啊，那咱们的战队名字就叫龙的传人了。韩阳只能苦笑了一声，要不是你们取的名字那么废，自己也不会拿出这个名字来。而想要参加这一次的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他们还得通过山城的考核，因为每一个城市只能有2个小队参加，那自然要角逐出最强的2支小队了。对于这个考核，韩阳自然不担心，他可是要拿到这次大会冠军的男人。登记好了战队名字后，韩阳便随着二女刷副本去了。等韩阳和胡灵儿回到家已是深夜，神奇的是胡海洋竟然不在家。他们可不知道，现在的胡海洋比他们还卖力，这个点都还在副本里奋战着呢。今天的韩阳心情不错，亲自下厨给胡灵儿做了一顿丰富的夜宵，还备了一点小酒。小杨，没想到你还会做饭，哇，这也太好吃了。胡灵儿一脸惊喜地看着韩阳，韩阳却是苦笑，你可不知，在我原来的世界里，男人可难了，大多数都是男人下厨做饭的。灵儿姐喜欢吃吗？喜欢的话，我以后每天都给你做。喜欢。胡灵儿嘴里塞满了食物，嘟囔着说道，我还会下面条呢，到时候我下面给你吃。真的吗？下的是什么面条？到时候你就知道了。韩阳邪魅的一笑。这一顿两人都吃得很满足，甚至已经有些微醺。半个钟后，韩阳洗完澡直接走进了房间。啊！胡灵儿却是尖叫了一声，小杨，你能不能把衣服穿好再进来啊？此时的韩阳只是裹了一条小浴巾，全身还冒着水雾，浴巾本来就不大，还掀起来擦着湿漉漉的头发。韩阳常年和老爸在码头干活，早就练就一身的强健肌肉，8块腹肌不在话下，就连那双大长腿看起来都是强劲有力的。加上韩阳长得俊秀好看，这刚沐浴出来的诱惑力一点也不亚于一个老色批看见一个大美人出浴的场景，对于女人的杀伤力也是极强的。看到胡灵儿一脸的惊慌，眼神却肆无忌惮的在自己身上乱扫一通，韩阳嘿嘿一笑道，怎么，灵儿姐还害羞了？难道没见过？胡灵儿顿时别过脸去，娇嗔道，哎呀，你说什么啊？谁害羞了？要知道现在的胡灵儿已经24岁了，比韩阳大了6岁，只不过胡灵儿显得年轻，看起来和一个18岁的小姑娘没两样。韩阳坐在了自己的床上，继续嘿嘿笑道，灵儿姐，可是你脸红了哦。胡灵儿气得扭过头来，气道，你胡说，姐姐我是喝了酒脸才红的。胡灵儿也是刚沐浴出来不久，此时穿着贴身的短衣短裤，尽显好身材，特别是那双玉足，对于男人来说是更是诱惑力十足。韩阳却是试探问道，不对啊，灵儿姐，像你这般优秀的大美人，应该很多人追你才对，灵儿姐怎么没有男朋友？胡灵儿轻抿嘴唇道，看不上，没谈过男朋友。啊？韩阳倒是微微一惊，没谈过男朋友，那他岂不是还保持着处子之身？这般年龄还是处子，太难得了，在韩阳的前世，别说24岁了，14岁都难找到处子了。看不上？灵儿姐的眼光也太高了吧？你看看弟弟我怎么样？韩阳继续调戏对方。听到这话，胡灵儿愣了下，还真的认真的打量起了韩阳，不过反应过来后脸更红了，嗔道，哎呀，小杨，你说什么呢？姐姐我可你大好几岁呢。韩阳突然起身坐到了胡灵儿身边，邪魅笑道，哎，正所谓年少不知姐姐好，错把少女当成宝，我就喜欢姐姐型的。胡灵儿感受到对方身上传来的男子特有的气息，顿时慌了神，这可是孤男寡女共处一室，老爸也没在家，一种复杂奇怪的感觉顿时涌上胡灵儿的心头。完蛋了，她面红耳赤，心跳加速，竟然有一丝期待。啊，小杨，你要做什么？不要过来啊！第51章3个月后，繁华京都城。这一夜并没有你们想象中的那样翻云覆雨，血染床单，只是被韩阳调戏了一番后，这胡灵儿一夜无眠。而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韩阳给小队的众人将技能全部调整好，又是配合训练了一波。等到赵小西4传完成回来的时候，都是吃了一惊，随后奋发图强，才堪堪追上了队伍的脚步。3个月的时间匆匆而逝，一行人每天不是在刷副本的路上，就是在刷下一个副本的路上。在韩阳的调教下，众人之间的配合飞速提升。当然，队伍中有3位身材极好、无比养眼的大美女，每天一起刷本聊天，韩阳过得倒也开心。在这高强度的刷本之下，众人等级也拔高不少，
除了韩阳以外的人相继4转，韩阳更是直接提升到了195级，加上各种装备的加持，韩阳此时的属性甚至要比初入4转的众人还要高出一些。只是唯一让韩阳有些遗憾的是，这整整3个月的时间里，老爸竟然是一句消息没给他发过。好在言行之书并没有提示老爸出什么事情，才是让韩阳稍微放松一些。同时也好奇老爸到底达到了什么等级，竟然3个月都没有任何回复。等到职业者交流大会开启前一天，众人才结束了高强度的战斗，来到京都城。众人来到职业者专用的酒店，收拾完毕便出了酒店。刘若冰笑眯眯地看向韩阳：“小杨队长，第一次来京都城，有什么感觉吗？”周遭高楼林立，街道上更是随处可见各种职业者的身影，甚至就连在山城难得一见的7转职业者，韩阳都是看到过数次。而且在京都城，几乎所有的人都是职业者，普通人甚至都很少见，哪怕是一个酒店的服务生，都是觉醒了能力之后的职业者。韩阳看着比山城繁华何止100倍的街道，忍不住感叹一声：“不愧是咱们龙国的中心基地市，光是这职业者的数量就比山城多了不少。”刘若冰眨眨眼，就这？他本来以为韩阳会说出什么有见地的话来，但没想到韩阳就说了这么一个评价。韩阳闻言摸了摸下巴，还有这京都盛产美女职业者，好生养眼。此话一出，顿时引得身旁胡灵儿跟刘若冰白了一眼，就连赵小西都是少见的扫了韩阳一眼，面带笑意。这平日里啊，韩阳可没少调戏他们。刘若冰不满道：“小杨队长，我问的是这个吗？”铃木也是贱兮兮的在一旁帮腔：“就是。”一行人说笑打闹时，一个中年男人走了过来，脸上带着恭敬之色道：“各位就是龙的传人小队吧？我是你们这次的引导人陈海，等候多时了。如果各位没什么别的安排的话，不如我们先去大赛会场看一看。”韩阳其实正有此意，立即点了点头：“那就麻烦了。”陈海当即笑了笑，也没多说，带着众人往这次的比赛会场走去。路上，一个个装备精良、气势磅礴的小队也在有序参观比赛会场。光是从气势来判断，韩阳就知道这次来京都的人实力都是不低。就连4转职业者，韩阳也是见了不少，心中对这次的职业者交流大会也有考量。陈海一边给众人介绍着场地，一边有些自豪的开口：“京都城作为本次职业者交流大会的举办地，可比往年其他地方的隆重不少。听说很多影视家族的子弟们都出来了，就是为了在这次的交流大会上崭露头角。而且还有其他国家的交流队也会来。不过各位也不用太担心安全问题，没有人敢在我们京都城闹事的。”韩阳点点头，既然京都城敢举办职业者交流大会，那必然是有底气的。真有人敢闹事，怕是下场不会太好。等到韩阳他们真正来到会场内部之时，才是发现周围的小队已经是密密麻麻，哪怕是常年在京都生活的刘若冰都是瞪大了眼睛。好多人啊！陈海当即笑着开口：“那是自然，这次的职业者交流大会是数10年来规模最大的一次。”韩阳微微点头，他在来之前就已经搜集过一部分的情报，网上的确是这么讨论的。毕竟这一次的交流大会已经不只是龙国内部的交流，甚至还有一些国外的种子队伍。看着韩阳似乎知道一些东西，陈海也识趣的没有多说什么。陈海先后带着众人参观了比赛场地以及选手休息室，又是指着那擂台一样的比赛场骄傲开口：“各位，那里就是这一次大多比赛会采用的设施。这一次京都城的大人物亲自出手改造了这一片场地，据说里面甚至可以堪比一方世界，这等手段也是历年之最。”韩阳也表示赞同。这个世界以往的对战基本上都是以小队真实的战斗为主，虽然在众多裁判的干涉下，安全问题也不用过于担心，可是终究是失去了一些真正战斗的意义。这一次的京都交流大会采用了这种一个堪比现实的场地出来，手笔可是不小。只不过比赛场地是严格保密的，韩阳他们也只能在外面看一看，并不能真正了解这场地的内部情况。参观完成之后，陈海便将众人送回了酒店，临走前还互换了联系方式，只要在大会期间他们有任何事情都可以联系陈海。不过陈海临走前还笑眯眯地看着众人道：“另外这一次的交流大会，听说咱们龙国会有一位大人物参加，你们要是运气好被大人物直接看中，那可就不得了了。”韩阳笑了笑：“那就借您吉言了。”等到陈海离开之后，胡灵儿才略有感叹的开口：“真没想到京都这次的大会竟然这么隆重，光是参赛者的数量都比我们那一年多出10倍不止。”“是啊，而且你们没看刚刚那陈海的样子，简直是自豪到了极致。”“那可不，人家搞这么大，自豪一点当然没问题。况且这一次的大会，恐怕真正的交锋也并不是我们国内的这些队伍，那些国外来的种子队伍才是最需要我们注意的。”韩阳笑着直接点破重点，一旁的刘若冰却是满脸的神游天外，随后开口道：“不过你们说陈海说的那个大人物是谁啊？”韩阳还未说话，
一旁的铃木便是接上了话茬，说不定是咱们队长的家里人呢。第52章，针锋相对，你只是跟针罢了。刘若冰当即翻了个白眼，用你说，不过也不太可能吧，毕竟是要参加这种大型活动的人物，上头的人就是再怎么样，估计也不会让家族里的人参与到这种事情里吧。听了这话，铃木沉吟一声，倒也是，不过我也就开个玩笑。韩阳眉目微微一拧，我爸都多大了，怎么可能参加交流大会？你放眼看看，这里哪有30岁往上的人？毕竟是青年交流大赛嘛。一旁的狐狸儿笑着接了一句，铃木嘿嘿一笑，便也没再继续说下去。不过众人还是对那个所谓的大人物提起了不小的兴趣。韩阳看着陈海离去的方向，心中略有思索。他可不认为陈海说这话是不小心说漏嘴的，这事儿十有八九就是上面给安排的，为的就是给这个所谓的大人物造势。韩阳抿了抿嘴唇，果然不管到哪都少不了人脉这种事情。自家老爸虽然也很受重视，但跟人家这种家庭背景雄厚的人还是没法比的。只希望老爸能快点变得牛逼起来，好让自己也能当一当这二世祖。之后的时间里，韩阳他们便是绕着会场和酒店稍微转了转，算是提前熟悉一下环境，顺便带着这3个大美女吃了不少的美食。众人吃饱喝足后也没多做停留，而是回到各自房间休息备战，全身心的投入到这次的交流大会之中。与此同时，跟他们同样住在酒店里的钟秀也是收到了手下人的汇报，他眼中闪烁着光芒。狐狸儿，韩阳，你们这对狗男女，我一定会让你们在这次的交流大会上付出代价的。那韩阳明知道赵小希是战士协会看中的人，竟然还敢虎口夺食，简直就是找死。不过要是没有他这么犯蠢的人，我也不可能得到京都战士协会的青睐。只要我在这次的交流大会上好好教训他们一顿，我父亲的路跟我的路就真的走宽了。钟秀眼中光芒万丈，他也正是山城这一次来到京都城参加交流大会的第2支队伍。只不过他们比韩阳早来了1个多星期，对于这附近的情况早就摸透，也就没出去跟韩阳他们打照面。刘如清倒是跟刘若冰提过那么一嘴，只不过钟秀他们这个队伍并没有被韩阳他们放在眼里，一个自以为是的垃圾罢了，何必为了那种人劳心费神。翌日，随着一阵阵欢呼声，韩阳他们正式踏入了交流大会的会场。此时此刻，会场之中早已座无虚席，整个京都城的所有公共荧屏也都播放起了这一次的职业者交流大会。龙国也有多家媒体集中报道直播。每一次的交流大会都是龙国举国关注的事情，这一次似乎要比以往更加来的强烈一些。哪怕是韩阳在进入这场地的时候，都是不免有些心跳加速。全国人民的注视，这份重量，怕是也只有此刻在会场之中的众人能够感受到。各位，欢迎来到今年的职业者交流大会。随着主持人的开幕词，整个会场周围各种绚烂的光芒绽放。虽然都是些观赏性的魔法，但是这么大的阵仗，也是只有在交流大会的时候才能看到。与此同时，在看台之上，京都城的城主段天阳坐在首位，满脸笑容地看着周围的其他人。这一次的交流大会，不只是龙国各大影视家族来了人，甚至就连国外都是来了不少人。毛熊国、银沃国、美丽联邦，世界上能叫得上名字的人基本上都来了。而这一切都是因为龙国前段时间向外公布出去的一条消息。毛熊国的人来的是一个满脸络腮胡子的壮汉，身上穿着毛熊国特有的熊皮套装，身旁竖立着把1人多高的大锤子，一看就是一个力量型的战士职业者，而且破坏力十分恐怖。感受到段天阳的目光之后，瓮声瓮气的开了口：段城主，你不是说你们龙国这次有个举世无敌的强者要出来露个脸吗？怎么还不出来？莫不是怕了我克里夫斯基，怕了我毛熊国的强者？是啊，我们美丽联邦听说你们这一次有强者出世，连我们的圣骑士小队都带来了。你们这么拖拖拉拉的，要是怕了，我们不如早点说出来，我们自然也不会难为你们。美丽联邦的人一副阴鸷的面容，手中捏着一柄漆黑法杖，身上散发出来的气息更是冰冷的吓人。这也是一位强者，美丽联邦的塔科夫将军。面对这2位强者的挑衅，段天阳却是不露怒容，轻笑一声后淡然开口：你们着急个什么劲？我龙国说出来的话何时会不作数？不过你们想挑战我们龙国的强者，是不是也得拿点诚意出来？我也不废话，这次的新副本开拓，我们拿出3成做赌注，如何？段天阳此话一出，那2人便是冷哼一声：3成？段城主的胃口可真大啊！是啊，这3成的开拓权可能抵得上我们国家半年的产出了。段天阳冷哼一声：别装样子了，3成就3成，你们要是不答应也不会过来。被段天阳这么一呛，众强者顿时也不再说话，只是克里夫斯基也是看向了会场。那就简单一点吧，我们国家的小队也陪你们这些人交流交流。放心，都只是5转以下的新手罢了。那美丽联邦的塔科夫也开口表示赞同。哼，段城主，
咱们这么针锋相对的有什么用？不如让手底下这些小家伙们好好打一场，也让我们领略一下龙国职业者的强大。还是说段城主怕了，觉得这些职业者不行？塔科夫的话说的有些难听，表情中更是带着浓浓的不屑，惹得看台上众强者都是很不爽。段天阳眯了眯眼睛，冷笑一声：针锋相对？塔科夫，你还是真是会给自己脸上贴金。对我们龙国而言，你们不过只是一根针罢了。第53章，你再挑衅2句，看我干不干你就完了。段天阳此话一出，在场的国外强者纷纷变了脸色，克里夫斯基更是怒声开口：段城主，你还真是自信呢，我毛熊国的勇士可不是你随便侮辱的。美丽联邦的塔科夫也是如此，阴恻恻地笑了一声：段城主，你这话说的好像我们都是废物一样，你还真以为龙国跟几千年前一样？看我们都是藩邦小国，别说笑了，现在的龙国不过是一只没了獠牙的老虎啊，不，猫咪罢了。塔科夫的嘲讽声让段天阳冷哼一声：有没有獠牙，不如你来试试。说着就要对塔科夫发起攻击，塔科夫却是连忙后退一步，显得有些忌惮。段城主，这可是在你们龙国的地盘上，对我动手的话，那位大人可是不会高兴的。段天阳淡淡的瞥了一眼塔科夫：你要是以为奥利弗那家伙能保住你，不如再挑衅2句试试。塔科夫顿时不再言语。龙国虽然现在示弱了一些，但也不是他能招惹的。他也没想到自己不过是一句话，就让段天阳这么大的反应。难不成传言是真的？据说龙国出了一个可以镇压同代职业者的强大职业者，这才是让龙国有了如此之高的底气。他刚刚除了挑衅，更多的也是为了试探段天阳的态度。但段天阳那一言不合就要干他的状态，着实让他有些忌惮。此时开幕式也已经进入了尾声，段天阳扫了一眼众人，脸上露出一丝温和笑意：我知道你们都是冲着我们龙国之前说的那个家伙来的，我们也不在乎你们是不是想要搞一些小动作，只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各位还是好好看看这次的职业者交流大会吧。你们的人想要参赛，很简单，交点报名费即可，比如一次新副本的开拓权之类。至于获胜嘛，我们龙国的奖励也还是不错的，比如一件神级装备之类的东西，我们龙国还是出得起的。段天阳此话一出，不少小国的使者呼吸都是急促起来。神级装备，在他们国家可遇而不可求的东西，只有那些至高强者才能拥有，在龙国竟然会当作交流大会的奖品，果然是家大业大。毛熊国跟美丽联邦虽然也并不在乎那神级装备，但他们更在乎的是能在这次交流大会中挫一挫龙国的锐气。当然，如果能有神级装备，那也是好的。于是乎，不少国外队伍都是前往早就安排好的地方开始报名。段天阳看着这些家伙贪婪的嘴脸，心中更是冷笑不已。他要的就是这个效果。与此同时，交流大会也拉开了序幕，无数参赛选手各自进入自己的休息室。韩阳他们也是在休息室中遇到了钟秀等人。钟秀一看到韩阳跟胡灵儿，便是带着自己的队友走了过来，满脸的不屑，开口嘲讽：哟，韩阳，你们还真是不知死活啊，竟然真的敢来参加这交流大会。钟秀装作一副不知情的模样，一边嘲讽一边介绍着自己身后的队友：看到了吗，我们这种3战士2法师的阵容才是交流大会的标配。你再看看你们，一个废物牧师，一个垃圾刺客，还真以为自己能在交流大会里取得什么好名次吗？况且这次听说有不少国外的强者队伍也会来参赛，要我说，你们不如早些滚回去，免得给我们山城，给我们龙国丢人。钟秀接连的嘲讽让周围的小队纷纷侧目，都是一副看戏的表情。然而韩阳等人却是理都懒得理他，径直找了个区域坐了下去，有说有笑的议论着，全然将钟秀当成了空气。钟秀脸上顿时挂不住了，他想过无数种可能性，但却没想过韩阳他们压根就不搭理他，这整得他跟个小丑一样。钟秀咬牙切齿的开口：好好好，韩阳，你们很好，你们成功的激怒了我，希望我们能在赛场上遇到，我会让你们知道废物就应该有废物的觉悟。今天，钟秀话还没说完，便是被人狠狠一撞，一个趔趄，差点咬了自己的舌头。钟秀当即回头怒骂：哪个废物？没长眼睛吗？敢撞你姑奶奶？找死是不？钟秀的声音戛然而止，在他的面前，一个人高马大，起码2米，浑身毛皮装备，背上还有一把大锤的壮汉正虎视眈眈地看了下来。那壮汉身旁的队友也跟他同样的装扮，而且人人都配备这硕大的拳头，压迫力无比巨大。那壮汉看着叫嚣的钟秀，嗜血地舔了舔嘴唇：小娘皮，你刚刚说什么？钟秀顿时咽了一口唾沫，他哪里认不出来，这个队伍的人分明就是毛熊国的队伍，战斗以疯狂和破坏为主，而且为首的那个男人更是已经达到了4转巅峰的强大职业者。钟秀当即有些怂了，
可让他在这么多人面前低头，那也是不可能的。但即便如此，钟秀的声音也是不自觉地弱了下来。我说你撞我做什么？信不信我举报上去，剥夺了你们的参赛资格？钟秀的态度转变顿时让周围的人嬉笑一片，就算他也还是在放狠话，但却不如刚刚那般，这种微妙的变化自然也逃不过众人的眼睛。那壮汉更是冷笑一声，就你也配？我克里斯夫的参赛资格可不是你说剥夺就能剥夺的，而且就你这胆子，还是别出来招摇了，免得哪天不长眼惹到了我，我也不介意将你撕成碎片。嘿嘿嘿，还从来没有撕过龙国的职业者呢，尤其是你这么细皮嫩肉的。壮汉满脸都是变态笑容，钟秀更是连连后退，脸上露出一丝恐惧。克里斯夫冷笑一声，怂包软蛋。龙国果然都是一群藏头露尾的鼠辈，也不知道叔叔到底想什么，这种废物也配让我们出手？克里斯夫话音未落，周围不少龙国的队伍便是怒目而视。克里斯夫丝毫不惧，言语中十足的挑衅意味。怎么了？想跟我打一场？第54章，辱他行，辱我龙国不行。克里斯夫瞪着一双铜铃般的眼珠子扫视周围，一众龙国小队满脸愤慨。但克里斯夫毕竟是4转巅峰的强者，在只有3转4转职业者参加的交流大会中，实力算是顶尖的。不少龙国小队因为不想提前暴露实力或是实力不足的原因，也都是敢怒不敢言。就在这时，正在跟队友说笑的韩阳冷不丁的来了一句：你说有些人大夏天的穿貂不热得慌吗？听说有时候太热会把脑子热坏，也不知道真的假的。韩阳此话一出，在场众人都是一愣，旋即立刻反应了过来。大夏天穿貂，这说的不就是克里斯夫他们这些毛熊国的人吗？在场的人都知道这是毛熊国特产的套装样子，哪里是什么貂？况且所有的职业者只要到了3转以后，基本上就免疫了各种极端天气了。别说是夏天穿貂，就是去南极穿短袖都不会有任何问题。可韩阳竟是抓着这一点猛地来了这么一句话，倒是让众人忍俊不禁，扑哧一声笑了出来。铃木更是笑得夸张，捂着自己的肚子哈哈狂笑。对啊，真搞不懂那些穿貂的人，可能是真的脑子有点问题吧。我听说有一种叫暴发户的人，就喜欢大夏天穿貂，也许人家就乐意穿呢。韩阳铃木一唱一和的对话，顿时让克里斯夫气得浑身发抖，也不再理会身边的钟秀，而是迈着沉重的步伐走到韩阳跟前，硕大的体型在每次移动时甚至都发出不小的声响。克里斯夫满脸愤怒地看向韩阳，小子，你刚刚说什么？你是个什么垃圾，也配侮辱我们毛熊国？然而韩阳却是眼皮都不抬一下，淡然地继续跟铃木说道：铃木，你有没有听到一声狗叫？狗叫？铃木又是一愣，旋即看向克里斯夫，连连点头。听到了听到了，不过好像是个外国狗，我还不会这种外语呢。又是指桑骂槐。周围的众人笑得更是大声，克里斯夫一张脸涨得通红。你找死！说着，克里斯夫已经抬起手要朝着韩阳攻击，但他的手还没落下，便是被赵小西直接抓住，随后狠狠甩了出去。克里斯夫一个踉跄，差点摔倒，幸好被身后的队友扶住。赵小西冷漠地开口：滚！克里斯夫此刻愈发愤怒。好好好，你们真是好大的胆子，敢不敢跟我来一场战士的对决？克里斯夫直接从背后抓起大锤，狠狠砸在地面上。韩阳却在此时笑着开口：对决？凭什么？凭你脑子不好？不过也对，你要是脑子好，也不会选在这个时候这个地方挑衅我们龙国，而且还敢对我们出手。你难道以为我龙国是吃素的吗？韩阳字字句句都是极尽嘲讽，克里斯夫更是被气得浑身发抖。这个龙国人竟然一口一个他脑子不好，他可是他们毛熊国这一代职业者中的出色人选，这小子竟然如此侮辱他，克里斯夫如何不怒？克里斯夫咬着牙：对决，敢不敢？韩阳笑了笑，直接起身。周围人的视线顿时全都聚集了过来。刚刚韩阳跟钟秀冲突的时候，众人也都听着，自然也知道韩阳不过是一个牧师职业者。如今韩阳在面对着克里斯夫的时候，竟然还敢这么嚣张，不由得让众人都是有些好奇韩阳有什么手段。韩阳看向克里斯夫，嘴角一咧，张口就是一句国粹的口型：杀比！克里斯夫顿时恼怒不已，单手已经抓在了大锤之上。就在这时，一声暴喝传来：都干什么呢？交流大会禁止私斗，你们想要被取消资格吗？一阵哐啷哐啷的铠甲碰撞声传来，负责维持安保秩序的守卫队赶了过来。为首的是一个脸上有着刀疤印记的中年男人，眼神不着痕迹的在韩阳身上一扫，露出一抹欣慰神色，又是看向克里斯夫。克里斯夫选手，回答我的问题，你是想要被取消资格吗？克里斯夫顿时就跟吃了蛆一样难受，指着韩阳咬牙开口：他骂我脑子不好，还骂我是傻逼。守备队长看向韩阳：有这回事吗？
韩阳摊了摊手，长官，当然没有，我只是在跟朋友们谈论穿貂带来的不好影响。咱们龙国可是礼仪之邦，我怎么会骂人呢？对了，骂狗应该不算吧？守备队长眼睛瞥了瞥克里斯夫，心领神会之下，但也没做出回应，只是冷哼一声。都给我听好了，比赛场下严禁私斗，一旦发现，直接取消比赛资格，都给我注意一点。说罢，守备队长便是转身离去。但韩阳的话却让克里斯夫气得吐血。你竟敢这么侮辱我，小子，你死定了！克里斯夫满脸的愤怒与憋屈。韩阳听了这话之后，更是冷笑一声：外国佬，你没听说过一句话吗？辱人者人恒辱之。要不是规则受限，现在的你已经是一具尸体了。韩阳的威胁意味溢于言表，丝毫不在意周围人纷纷皱起的眉头。克里斯夫却连忙解释起来：我没有侮辱你们龙国，我只是在侮辱那个女人。克里斯夫指着一旁已经目瞪口呆的钟秀，钟秀顿时懵了。韩阳却是瞥了一眼钟秀，笑眯眯的道：那行，侮辱他可以，侮辱我龙国不行。韩阳此话一出，钟秀当即跳了起来。韩阳，你别太过分。此时的钟秀也有些忌惮韩阳，生怕韩阳也给自己来一套。但在这么多人面前，钟秀也只能硬着头皮回怼。韩阳摆摆手：你们两个可以交流一下病情，都是脑子不好的主儿。说着，韩阳看向克里斯夫：那个克什么玩意儿，管好你自己的嘴，下次再让我听到从你嘴里冒出类似的话来，我也不介意帮你看看脑子。克里斯夫此时敢怒不敢言，只能咬着牙不说话。韩阳这霸气的举动顿时让周围龙国小队连连叫好，同时他们看向钟秀跟克里斯夫的眼神中也是充满了戏谑。钟秀感受着周围的目光，咬牙切齿：韩阳，你给我等着。第55章龙国大人物。韩阳他们这边的冲突不过只是一件小事。此时的看台上，各方强者已然全部到来。随着开幕式的结束，场上所有的摄像头也都是转移了过来，空中更是有各种无人机进行航拍，整个会场的情况一览无余。这一次的职业者交流大会采取的是全球直播的形式，即便是那些国外强者也得给龙国这个面子。段天阳缓缓起身来到台前，迎着所有人的目光：欢迎各位选手来到龙国参加本次职业者交流大赛。所有的大屏幕上都是出现了段天阳的身影。选手休息室中，周围不少小队的人都是满脸崇敬地看着段天阳。竟然是段城主，我们龙国的强者之一，十转猎魔战士，光他一人便是可以横扫龙国所有的副本。是啊，有段城主在，咱们龙国才能如此和平。站在他身边的那是刘震天刘统领，同样也是十转的圣殿骑士，不仅攻击力爆表，甚至还拥有超高的防御，据说整个龙国都没有人能攻破他的防御。还有四大协会会长跟职业者协会会长龙九大人，卧槽，这次的交流大会竟然来了这么多的大佬，简直恐怖啊！不少人也是通过大屏幕认出了段天阳身边的一众强者，纷纷惊呼出声。铃木更是冲着韩阳努努嘴：看到了吗？那刘统领就是刘若冰的老爹，实力超强，强不强的跟我有什么关系？他是他，我是我。刘若冰撇了撇嘴，显然对自家老爹有点怨言。铃木也没多说，但他这话也是被周围不少人听了过去，顿时满脸惊异地看向韩阳他们队伍。当然，这些人大多都是外地的参赛者，京都城的人早就认出了刘若冰，自然也没太大的反应。至于韩阳，尽管刘若冰并没有说过他的身份，但他也早就猜到了，还为此做了一番调查，自然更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反应。就在这时，刚刚沉默没一会儿的克里斯夫却是瓮声瓮气的开口：哼，不过一次交流大会，龙国竟然都要倾巢而出，怪不得参赛者都是一些弱小的垃圾。看到了吗？我毛熊国的强者，我的叔叔克里夫斯基，他才是真正的强者。众人顺着克里斯夫手指的方向看去，一个高大的身影端坐在段天阳身后的座位上，光是透过屏幕上的影像，都是能感受到无比的压力。毛熊国的克里夫斯基，美丽联邦的塔科夫，甚至还有很多他们都能叫得上名字的强者，此刻正全部坐在段天阳身后的席位上。往常难得一见的顶级强者，竟在此时全都聚集一处。龙国这次的手笔不可谓不大。在众人的注视之中，段天阳脸上露出笑容：我知道大家都很兴奋，但是今天的主角并不是我。想必大家在来这里之前，接待人员应该给你们说过，这次的交流大会上，我们会有一位重量级的大人物到场。说到这里，段天阳顿了顿，卖了个关子。在场的所有人，包括电视机前的观众，世界各地都是炸开了锅。卧槽，竟然是真的！听说龙国出了一位不得了的大人物，这次的交流大会有一部分就是为了给他造势。段城主竟然如此看重这人，交流大会这才刚开始，就要让他出来了吗？牛逼，简直是太牛逼了！究竟是什么人，竟然能让龙国动用如此大的手笔？
世界各地的观众震惊不已，而在选手休息室的众人也都是满脸的震惊。他们每个人在参观大会场地的时候，也都听自己的接待人说过这件事情。本来以为是龙国什么影视家族的大人物，但现在看来好像并不是这样。纵使这些人已经自认是天骄，但是在这一刻也是如同市井小民一般议论起来。这人到底是谁啊？难道是段城主的家里人？不可能吧，段城主都说这人是大人物了，肯定不可能是他的家里人啊。难不成咱们龙国真的出了一个绝世天骄，然后被雪藏到了现在？笑话，怎么可能？如果真的出了一个天骄，那肯定是会各种保护手段一起上的，怎么可能这么早就暴露出来？那能是什么人让段城主这么重视，甚至在交流大会刚开始就迫不及待地给这人造势？众人议论纷纷，哪怕是段天阳背后的那些所谓各国强者，此时都是满脸的震惊。段天阳似乎很满意众人的表现，脸上露出一抹神秘的笑容。今天交流大会的开场仪式将由他来进行，而我只不过是给他热热场子。此话一出，众人更是震惊的眼珠子都要掉出来了。能让一城之主屹立在世界巅峰金字塔塔尖的十转强者段天阳热场子，这人到底有多强大的背景啊？霎时间，所有人的目光都是紧紧盯着段天阳，生怕错过一点这史无前例的时刻。就在此时，段天阳的身后竟是华光大盛，一道道钟鼓声竟是隐隐从四面八方传来，咚咚咚，那钟鼓之声越来越快，牵动着所有人的气血，哪怕是看台上的十转强者们都是忍不住面露潮红，随即大惊失色，连忙稳固心神。光是这钟鼓声竟是都能影响到他们这些十转强者的情绪。至于在休息室中的参赛选手们则是更加震惊，钟鼓之声犹如穿耳魔音一般，让每个人都是能够感觉到一阵心惊肉跳，尤其是那些国外强者更是脸上神色愈发难受，纷纷施展手段抵挡。而这才仅仅只是开始，随着钟鼓声愈发猛烈，一条条带着璀璨金色的巨龙竟是凭空出现。刚刚的那钟鼓之声只是这些巨龙心脏跳动的声音。所有人心中大骇，何等强者，何等威势，何等强大！万千世人注目之下，黄金巨龙的身后一道裂缝猛地被撕开，身穿黄金甲胄的士兵从中走出，分列两旁。最低的都是八转职业者，表情肃穆，似在等候自己的王。随着一声大笑，一道人影缓缓出现。龙国，我回来了。第56章，跪地求饶。欺人太甚。熟悉的声音让韩阳微微一愣，旋即连忙摇头，将自己脑海中荒诞的想法甩出去，再次看向大荧幕。但韩阳的眼睛却是瞪得老大。此时，伴随着华光万丈，韩龙的身影在半空中缓缓浮现，御空而行。这是七转强者的标配。韩阳嘴巴张的仿佛能塞得下10个鸡蛋。卧槽，老爸，什么情况？只是周围没有人发现韩阳的异常，他们所有人的目光都是紧紧地盯着大荧幕上的那个中年男人。在无限华光之中，那不知名的中年男人竟是向天抬手，原本盘旋在空中的10数条巨龙竟在此刻盘旋而下，在那中年男人的手中汇聚成了一把剑的形状。中年男子大喝一声：“黄龙剑已归位，玄凤盾何在？”声音如同洪钟大吕般嗡嗡作响，所处的空间竟是好像要皲裂开一般，道道裂缝遍布其上。顷刻间，一股极寒之意瞬间将在场所有人笼罩。那并不是身体上的寒冷，而是发自内心的寒冷。众人心中大惊不已，哪怕是那些看台上的十转强者，都是不自觉地站起身来，看向半空之中的中年男子。紧接着，一声凤鸣传来，凄厉、阴冷、暴躁，无数种负面情绪萦绕在众人心头。一只通体玄色的凤凰在半空凭空而生，竟是直接化作一道盾牌落入中年男子的手中。下一刻，光明与黑暗同时透体而出，整片天空仿佛被染上了一层灰色，竟是斗转星移，一半成了黑夜，一半成了白天。看台上众强者已然是心中大骇，这人竟能改天换地，扭转天象。段天阳眯着眼睛看向半空之中的韩龙，脸上更是露出笑容。虽然他交代过韩龙这次出场场面一定要搞得大一点，但他也没想到韩龙竟然给他整了这么一个大场面出来。改天换地，扭转天象，竟还叫出了黄龙玄凤这种圣兽级别的存在，简直是太给龙国长脸了。就看身后那些家伙们的脸色，就知道这次龙国的示威十分成功。而此刻的韩龙目光微微凝视，看向远方，手中黄龙剑狠狠一挥，一道通天剑气赫然出现，手中玄凤盾猛地举起，高声怒喝：“龙国天骄辈出，黄龙玄凤听令，为龙国贺，为龙国天骄贺！”只一声，黄龙玄凤竟是发出高昂的鸣叫声。整个比赛场地之外，更是接连不断的响起各种野兽飞禽的咆哮声，好似真的在为整个龙国而庆贺。
在那咆哮声中，韩龙一身紫金甲，手中黄龙长剑，玄凤大盾绽放出无穷无尽的光芒，俨然一副在世神明的模样。龙国的无数人更是被他那股情绪所牵动，整个交流大会之上的龙国人纷纷跟着高声大喝：“为龙国贺！为龙国天骄贺！”声浪滚滚而来，凝结于半空之中，久久不能平息。直到韩龙的身影在半空缓缓消散，都是未能散去。此时的韩阳瞪着一双大眼珠子，呢喃一声：“老爸，你可真溜，几个月不见，竟然都混到了这种地步吗？”说者无意，听者有心，一直注意着韩阳这边的钟秀耳朵微微一动，当即呵呵冷笑出声：“真是不知廉耻，见谁都喊爹！你真以为这样的大人物是你能高攀上的？”韩阳有些懵逼：“马德，这女人脑子有毛病吧？”而钟秀的声音也是顿时让在场所有人的视线都集中了过来。这些现在还沉浸在韩龙刚刚营造的威势之中，在听到钟秀对韩阳的嘲讽之后，顿时一个个冷笑出声。没想到竟然还是个喜欢做白日梦的家伙，人家是何等的人物？那是就连段城主都是要为其造势的人，你居然还想高攀人家？笑话，怪不得一个牧师都敢来参加交流大会，原来是个脑子有毛病的。呵呵，简直就是侮辱！你这样的垃圾，怎么敢高攀那位大人的呀？韩龙刚刚的出场实在是太过于霸气，以至于不少人在听到韩阳一个废物牧师竟然敢叫他爸的时候，都是忍不住开口嘲讽起来。韩阳身边的队友自然也是听到了韩阳刚刚呢喃，一个个的震惊不已，但他们也都知道自家这个队长不是那种随便攀亲戚的人，愈发是震惊不已。尤其是铃木更是满脸堆笑的来到韩阳跟前：“队长，你这背景也忒大了点吧？你怎么不早说啊？早说一下好，让我巴结巴结你。”刘若冰也是嬉笑开口：“小杨队长真是厉害，就你这背景，怕是得在龙国能横着走了。”胡灵儿双眼放光：“厉害，怪不得我家那个糟老头子死活不告诉我到底是什么人，原来小杨你家里这么厉害的。”赵小西同样点头：“很强。”一众队友的吹嘘让韩阳顿时脸上露出笑容，然而周围的人却是不乐意，顿时一个个嘲讽起来：“马德，这个小队的人也太异想天开了吧！就是啊，居然还想高攀那样的大人物，真是笑死个人！这么喜欢认爹，不如认我当爹吧！你要这么蠢的儿子，反正我是不要。”一群人极尽嘲讽之能，仿佛只有这样才能彰显出他们一样。就连克里斯夫都是不屑的冷哼一声，看向韩阳的眼神中满是鄙夷。韩阳听着耳边传来的嘲讽，忍不住低声吐槽一句：“真尼玛的一群蠢逼！他妈的，这么老套的剧情都能让我遇上，明明我老爸才是主角啊！”韩阳的吐槽顿时让自家队友失笑出声。的确，真是狗血的套路，整得我像是在看那种无脑爽文一样。哈哈，小杨队长，你该不会真的是那种爽文男主吧？你这标配实在是太像了。铃木跟刘若冰更是开口打趣起了韩阳。韩阳翻了个白眼：“滚滚滚！你们胡说什么呢？咱们要低调，明白吗？”韩阳此话一出，不光是他的队友，就连周围的人都是忍不住笑出了声。只不过周围的人嘲讽意味更多罢了。一个牧师还见人就认爹，还低调，真把自己当主角了呀。第57章，老爸演技真好。就在这时，广播中传来段天阳铿锵有力的声音：“大家稍安勿躁，我现在隆重的向各位介绍这位先生韩龙。虽然只是7转职业者，但是他从觉醒到现在不过只用了3个月的时间，3个月到7转，这样的速度绝无仅有。”随着广播中的声音传来，众人更是惊讶的瞪大双眼。刚刚韩龙御空而行的时候，众人就已经猜到这绝对是个7转之上的职业者，但是却没想到对方从觉醒到7转竟然只用了短短3个月的时间。哪怕是那些站在看台上的各国强者，都是忍不住张大了嘴巴。3个月7转，这样的人物，即便是在他们国家也是绝无仅有的。而且在如今这个世界，升级速度就意味着自身职业的强大。毕竟越级杀怪经验高，这件事情谁都知道，可就算是被人带着下副本，那也得能在高难度的副本中存活下来啊！顿时间，所有人都是满脸的难以置信。各国强者脸色不一，跟龙国交好的自然是满脸欢喜。至于那些跟龙国不对付的，比如克里夫斯基跟塔科夫他们，则是脸色难看。塔科夫眼睛微眯，心中已然翻滚起了杀意。这个家伙一定不能留着，否则将会成为我美丽联邦征服全世界最大的阻碍。克里夫斯基也是如此，看向韩龙的眼神中也是带上了一丝杀意。此时的韩龙一副淡然的表情从空中缓缓落地，随后一手持剑，一手持盾，笔直地站在台前，昂首挺胸，威风凛凛，脸上的表情肃穆不已。看到龙国众多人更是满脸自豪，这就是我们龙国的强者，这就是我们龙国的威严。可段天阳的话还没有停下，
而是继续公布着又一条令人瞠目结舌的消息。韩龙他觉醒的可不是普通的职业，而是神级职业神龙战士，而且还是第3次转职成功的神级职业。以他如今的实力，甚至可以在九转地下城之中来去自如。各位如今看到的京都城比武场，就是由韩龙先生从一个险象环生的九转副本中寻找而来。在这比武场中，即便死去，也只会消耗一部分的精神力，并且还能模拟当下几个最热门的副本环境。如此丰功伟绩，经由龙国长老会以及各大城主、协会会长一同协定之后，决定授予韩龙先生龙国战神称号。待他10转，便是加官进免之时。段天阳的话音落下，所有人倒吸一口凉气。神级职业，而且还是神级的战士职业。最重要的是，竟然是第3次转职成功的。这龙国的国运，难道真的要从蛇化龙了吗？塔科夫更是在听到这消息后，眼中杀气四溢。不行，这个人必须尽快铲除。竟然是传说中的神级职业，这要是成长起来，那还了得！此时的选手休息室中，所有人都是瞪大了双眼。7转干9转的大人物，竟然真的姓韩？难不成韩阳的父亲真的就是这个人？一时间，所有人都是屏住了呼吸。刚刚出言嘲讽的那些人，更是躲到了自家队友的身后，生怕被韩阳发现。钟秀更是脸色难看，不断呢喃：“不，这不可能，这一定是假的。他怎么可能跟那种人物是父子？巧合，一定是巧合。”其他人的脸色也是十分难看，韩阳却是丝毫不在意他们的想法，看着自家老爸在台上威风的模样，心中也是说不上来的高兴。只不过他这状态在旁人看起来，更是让人嘲讽不断。钟秀更是直接开口：“还真的入戏了，真是可笑。”韩阳理都不想理这个女人，索性自顾自地看向大荧幕。此时广播之中，陆续段天阳的声音继续传来：“韩龙先生的神龙战士职业是我们迄今为之见过最适合战斗的职业，每次升级时的提升远远超过普通职业。假以时日，韩龙先生必将成为10转强者，到时候怕是连我都不会是韩龙先生的对手。”段天阳一句接着一句，几乎全是对韩龙的夸赞。周围人也是越听越心惊，那些本就对韩龙抱着杀意的家伙们，更是在这一刻彻底决定了要对韩龙出手。殊不知，段天阳要的就是这个效果。他根本不在乎这些人是否要对韩龙起杀心，对于现在的韩龙而言，最欠缺的就是与职业者之间的战斗经验。毕竟在温室里是培养不出真正的强者的。况且，想要晋升10转，韩龙必然是要经历这一步的。段天阳反倒是有些担心，那些家伙派来暗杀韩龙的人太弱，连当磨刀石的资格都不配。至于那些更强者，不好意思，他们有他们要对付的人。龙国有这个实力保护韩龙到10转。段天阳在这边极尽所能的宣扬韩龙的强大，以及未来会如何更加强大。而此时的韩龙心神却是已经沉浸在了言行之书中。经过这段时间的研究，言行之书也是已经被韩龙彻底掌握，稍微分出一点心思跟韩阳聊天，自然也是非常简单的。小杨，收到请回复。韩阳这边正看着满脸严肃的韩龙，却是在眼前跳出老爸的联系，当即心神操控言行之书跟韩龙聊了起来。老爸，这才多久没见，你竟然都已经7转了，不错呀，老爸，你现在可是牛逼得很，甚至有点掉炸天了。韩龙嘿嘿一笑，那是，也不看看是谁的老爸。不过你小子进展也不慢啊，这都马上要4转了。说着，韩龙又是发来一条消息，怎么样？刚刚你老爸的表现？韩阳毫不吝啬地给予夸赞，简直八面威风。说完这句话，韩阳再次看向看台上的老爸，依旧是那副神秘兮兮的强者模样，忍不住偷笑一声。自家老爸真是好眼界。而言行之书上，韩龙的消息也紧随其后。你都不知道你老爸我有多紧张，那么多人，那么大的场面，要不是这事情是段城主亲自交代的，我都不想上来。你是不知道现在你老爸有多难受，都快喘不上气了。韩阳翻了个白眼，少胡扯了，你一个7转职业者，难不成还能恐高？社恐？韩龙瞪了瞪眼珠子，怎么地？不行。韩阳撇了撇嘴，没有继续跟老爸扯皮，而是开口问道：老爸，你这次在京都城待多久？待不了多久，这次出来亮相，主要也是为了交流大会，震慑一下其他的敌国，过不了多久就又得去下副本了。你小子在交流大会好好表现，到时候老爸给你个礼物。韩阳微微一笑，在言行之书上发出2个字：冠军。第58章大会开始，淘汰赛。韩龙看到韩阳发来的2个字，脸上露出满意的笑容，而他这副表情落在龙国众人眼中，却好似在对着他们微笑一般，顿时犹如春风拂面。刘若冰更是冲着韩阳杵了杵：小杨队长，你老爸看起来还蛮帅的啊，实不相瞒，我有个闺蜜。
韩阳顿时满脸黑线。好好好，我拿你当队友，你想当我一试吧？韩阳顿时打着哈哈错开这件事情，而一旁的铃木却是眼神闪烁，好似想到什么一般。只不过这些事情韩阳并不清楚。在段天阳洋洋洒洒一番介绍韩龙之后，别的不说，光是龙国这些选手的战意都是被调动了起来，哪怕是那钟秀都是拳头紧攥。男人就应该像这位大人这般，这次的交流大会我一定要拿下胜利。钟秀本就距离韩阳不远，这话自然也落在韩阳的耳朵里，心下微微一动。这女人倒也不是一无是处，至少这份心也当得起龙国的职业者了。随着段天阳介绍完毕，整个会场的气氛也被调动到了最高点。韩龙也在此时高举黄龙剑，厉声大喝：龙国职业者交流大会正式开启！一声过后，韩龙御空离去，但他留下的影响却远远不止于此。至少现在的选手休息室中，每个龙国的队伍都是虎视眈眈地盯着那些国外队伍，他们心中只有一个想法，那就是击溃这些外来的家伙，宣龙国之名，扬华夏之威。看着气势如虹的龙国人，段天阳身后的各国强者都是面色难看，塔科夫更是冷哼一声：段城主真是好手段。段天阳丝毫不理会塔科夫的话，直接坐回主位，看向交流大会的场地中心。主持人也在此刻适时登场：各位，交流大会第一轮比赛为淘汰赛，来自世界各地总计18000支队伍，将在我们眼前的100个擂台中同时进行战斗，失败一场直接淘汰出局，直到决出最终的9支队伍。第一轮比赛将持续15天，每场比赛时间为30分钟，30分钟内未决出胜负的队伍将以队员生还数量判定胜负，倘若出现双方队员生还数量一致的情况，将由本次比赛的评委会进行下一步的评定。每支队伍的对手与对决时间将会经过大数据匹配后下发至各个队伍队长的手中，请各位队长注意查看，如果在规定时间内没有进入战场，直接判负。一番规则介绍之后，韩阳他们在入住酒店时附赠的手环上也是亮起光芒，各个队伍的对战信息也是浮现其上，不过每个队伍都是捂得严严实实，并没有显露出任何信息。韩阳也是看着自己的手环，他们是下午3点的比赛，对战的队伍是一个叫做横城小队的队伍。虽然这小队韩阳并没有听说过，但通过对方的队伍名字也是大概猜出了对方的出处。横城基地是一个身处偏远地区的小城市，战斗风格多以近身作战为主，倒也没有什么特别需要注意的地方。韩阳微微眯了眯眼睛。就在这时，钟秀昂着骄傲的小脑袋走了过来：韩阳，你最好能坚持到后面，别我还没出手，你就被什么不知名的家伙给淘汰了。我们队伍即将参加第一场比赛，你们就好好看着，什么才叫职业者之间的战斗？就你们这种小孩子过家家一样的阵容，根本不配称作职业者小队。钟秀说罢，扭头就走，只留给韩阳一个后脑勺。韩阳咂咂嘴，是他理解错了，钟秀这女人脑子就是有毛病，参赛就参赛，好端端的来找他做什么？真把我韩阳当主角了？一天不嘲讽一下就难受的不行。与此同时，各个队伍在接收到自己的比赛时间后，有些人已经准备上场，有些人则是提前通过选手通道离开了现场保留实力。一时间，选手休息室中倒是有些空荡起来。韩阳他们倒是没有离开，这是韩阳一开始就计划好的，在这种比赛之中搜集情报也是需要的。尽管他之前已经研究了很多以前职业者交流大会的视频，但跟这种实时转播的还是有一定差距的。在韩阳的注视之中，比赛很快开始，大屏幕上很快便是出现100支队伍的实时画面，当然也有几个大屏幕上在滚动大屏播放参赛队伍的具体作战画面。韩阳看向那大屏幕，也不知道是运气好还是运气差，第一个被滚动播放的队伍竟然就是钟秀他们的队伍。钟秀的队伍构成是由3名战士、2名法师组成的纯输出队伍，基本上是韩阳见过最多的队伍架构。主要的战斗方式基本就是借由后方法师各种魔法进行输出的同时，3名战士辅助攻击，很是中规中矩。而钟秀他们进入的副本是一片茂密的丛林，看环境似乎是南方那边比较有名的一个叫做湿地密林的副本，怪物多以毒虫鼠蚁为主，也有一些中小型的猛兽型，总而言之威胁并不是很大。钟秀刚一进入副本，便是安排3名战士四散开来，形成一个完美的保护圈，将他和另一名法师女生保护起来。钟秀干脆利落地使出一发探测魔法，一道道看不见的波纹朝着四方扩散而去，再配合着主持人的解说，倒是显得有些脱颖而出，不少人的目光也是纷纷锁定了过去。观众之中不乏有些资深的职业者，看到钟秀这动作之后也是点头。不错，进入副本之后，在不明情况之下能做出如此迅速的应对，这队伍的实力可圈可点啊。是啊，中间那个选手的指挥也十分及时，的确很不错。今年的交流大会有看头了呀。而且那2个法师堪称美女啊，
着实让人看起来很养眼。各种评价不断洒落而出，其中也不乏有对钟秀容貌的赞赏，但更多的还是关心他们的实力。毕竟在刚刚韩龙那一番华丽的亮相之后，整个龙国现在都处于兴奋的状态，自然相比较于容貌，更加关心龙国各个队伍的实力。哪怕是看台之上的各方强者，看到这里也是不由微微点头。不错，看来龙国年轻一辈的实力也是不容小觑的呀。段天阳更是笑容满面。不得不说，钟秀的这一手的确是给龙国挣得不少颜面。与此同时，比赛场地中的钟秀也是猛地睁开双眼，发现目标。第59章，老子明明是老虎，扮什么猪？此话一出，钟秀身旁的3个战士顿时朝着钟秀手指的方向激射而出。与此同时，那一直在钟秀身后的法师也是开始吟唱魔法，密林上空竟是升腾起一片乌黑的雷云，竟然是稀有的雷系魔法师。场外的韩阳忍不住多看了那美女法师一眼。雷系魔法师，那可是号称法师之中攻击力最强的魔法师，即便是狐狸儿的爆炎系魔法，在雷系面前都要弱上一筹。只不过雷系注重的更多的是单体攻击的魔法，在大范围的魔法攻击上，肯定还是狐狸儿的爆炎魔法更强一些。韩阳摩挲着下巴，对钟秀这队伍的实力也大概有了一个了解。3名纯攻系的战士，1名雷系的魔法师，至于钟秀自己，则是更侧重于搜索敌人的水系魔法师。但从职业的搭配上来看，钟秀这一队的阵容基本上就是当下最主流的阵容了，一切以输出为主。哪怕是队伍里唯一的水系魔法师钟秀，都是能够跟雷系魔法师相辅相成的职业。韩阳微微颔首，对当下世界的队伍构成理解加深了几分。接下来，韩阳就不再留意钟秀他们的比赛，而是将目光放在了其他的队伍上。一上午的时间，韩阳就观察了不少队伍，其中不乏有实力出众的队伍。但总的来说，从实力配比上，目前还是钟秀他们的队伍是最强的。韩阳摸了摸下巴，怪不得钟秀这女人敢那么嚣张。不过上午的比赛也很多，韩阳并没有全部看完。等他梳理完自己这边的信息之后，看向自己身边的几个队友，怎么说？有没有发现什么厉害的角色？众人本来就有分工，听到韩阳这话之后，也是纷纷说起了自己的发现。韩阳默默地听着，等到所有人都说完之后，韩阳这才微微出了一口气。钟秀的相似小队，还有那个林东小队、柯林小队，一上午的时间就已经冒出了这么多实力不俗的小队，看来这次的交流大会还真的是卧虎藏龙啊。听到韩阳这话后，铃木也是微微点头，随后贱笑着凑到韩阳耳边，不过这些家伙根本不是我们的对手，对我们来说他们太弱了。韩阳咧嘴一笑，既然如此，那就一路横推。韩阳此话一出，一众队友脸上纷纷露出笑容。至于什么扮猪吃虎，这种套路他们早就看腻歪了，要的就是横推。明明是老虎，扮什么猪啊？韩阳等人说话的时候并没有遮掩，周围不少人也是听到了他们的交谈，脸上顿时露出满满的不屑。一路横推？就你们也配？真是笑话！一个牧师配一个刺客，就这阵容也配一路横推？哈哈，没想到今年的交流大会竟然还有这种疯子，说出来的话也不怕笑掉别人的大牙。一群人的嘲讽，韩阳他们丝毫不理会。这些家伙遇上他们就只有一个下场，那就是被淘汰。毕竟韩阳他们的队伍实力那可是实打实的打出来的，而且这则消息被山城多方强者掩藏，哪怕是钟秀也是毫不知情。全员4转的职业者小队，而且至少都是 S 级的隐藏职业，哪怕是不靠职业技能，光是属性韩阳他们都足以碾压大部分的队伍。只是这些事情在场的没有一个人知道，他们只知道韩阳不过一个3转牧师，竟然都敢在这么多的队伍面前说出如此狂妄的话，加上刚刚韩阳乱认爹的事情，更让众人觉得这就是一个疯子加傻子。韩阳自然不屑于跟这些人争论这种事情，他们信不信的跟韩阳可没有半毛钱关系。他来这的目的只有2个，冠军还是冠军，还是特么的冠军。一上午的时间很快便在各个队伍紧张刺激的比赛中度过。中午时分，休息室中有工作人员给他们送来了食物，韩阳一行人几乎每天都泡在副本里，对食物自然是不会太过于挑剔，草草吃完后便是来到了等候区。此时已经有不少队伍来到了等候区这边，毕竟上午也不是所有人都在休息室看别人比赛，也有不少队伍选择回去休息养足精力。等到韩阳他们到来，一些上午见过韩阳他们的人顿时将他们认了出来，眨眼间不少人都是发出了嗤笑声。这就是那个乱认爹还妄言要拿下我们所有人的疯子队伍。哈哈，我今年最多的笑话就是从他们身上听来的，真是快要笑死我了。牧师协会的脸这次都快被这个家伙丢尽了，真不知道牧师协会会长知道这件事情会是什么反应。听说这个家伙还是牧师协会的什么圣子呢，连圣子都是这副德行，牧师协会怕不是想出名想疯了吧？众人不断的嘲讽韩阳他们。
但韩阳却置若罔闻。哪怕是队伍里脾气最暴躁的刘若冰，都是面无表情。用韩阳的话来说，就是只有弱者才会通过语言的形式，企图从中获得一点可笑的尊严，但强者并不需要，强者的尊严从来都是自己的。对此，刘若冰是深信不疑。就在这时，韩阳他们面前突然笑眯眯地走过来一个青年。青年看着韩阳，礼貌地伸出右手：“你好，龙的传人小队队长韩阳是吧？我是恒城小队的队长孙涛，下午的比赛是我们双方进行，到时候还请多多关照啊。”说着便是要上前抓韩阳的手。韩阳看了一眼那孙涛的手，满脸笑容的同样握了上去。很高兴认识你。双方一番友好握手之后，孙涛便是借故离开了。而熟悉韩阳的一众队友当即皱起眉头问道：“小杨队长，发生什么事了？”韩阳微微抬了下自己的右手：“没什么太大的事情，就是下午省的咱们自己找人了。”听到韩阳的话，众人顿时心领神会，感情是碰上烂渣子了。不过这样也好，至少这样的话，下午揍起这些家伙来没什么太大的心理压力。韩阳也是微微捏了捏右手，脸上露出笑容：“既然你们这么想找死，那就让我来帮帮你们吧。”第60章，哦，意思说不是交流大会就可以吗？3点，韩阳等人踏着轻快的步伐走进比武场。恒城小队的孙涛稍作停留之后，脸上露出阴险的笑容：“兄弟们，今天就是咱们恒城小队扬名立万的时候。”周围的队友听了孙涛这话，顿时面露喜色：“成功了！”孙涛点点头：“放心，那小子直到现在都没发现我已经给他下了追踪手段。进了副本之后，我们假装搜索一下，直接就能找到他们。到时候直接埋伏他们一波，优先干掉他们那个输出的女战士跟法师，剩下的牧师跟刺客，还有那个肉盾的战士，就是咱们想怎么揉捏就怎么揉捏了。”孙涛此话一出，众队友都是连连点头称赞道：“孙哥就是孙哥，这神不知鬼不觉的功夫就给对方下了套。只可惜那个傻子到现在都不知道。哼，一个牧师罢了，他能参加多少次的战斗？我看他根本就是来这交流大会镀金的。人家何止是镀金啊，差点都没想镀上钻石。昨天还企图认韩战神当爹，真是笑话。就是这人真是个脑子秀逗的主儿，今儿一定要好好教训他。”一群人你一言我一语，显然已经将韩阳他们的队伍当做了砧板上的肉。此时外界的大屏幕上，韩阳他们的画面和信息也是展露在了屏幕上方。不少人顿时注意到了韩阳他们这个特殊的队伍。看台上的一众强者更是看向牧师协会的会长伍烈，克里夫斯基更是毫不避讳地讥笑道：“伍会长，你们牧师协会今年竟然参加交流大会了？这好几年不参加，今年该不会憋了个大的，要整个冠军回去吧？”伍烈却是展眉一笑：“冠军？不过尔罢了。”此话一出，看台之上顿时轰然一片，哪怕是一些龙国的强者都是不由得暗自摇头。只有少部分人知道，伍烈这话可不是开玩笑的，譬如龙九、段天阳，但他们可不会在这个时候说出来。在听到伍烈的话后，克里夫斯基顿时大笑起来：“伍烈会长，你是不是老糊涂了？什么时候交流大会也是你们牧师能够染指的了？别说是冠军了，就这队伍能撑过第一轮，都是运气好了。”克里夫斯基的话顿时引得周围赞同不已，纷纷点头，看向韩阳他们的眼神中也是充满了讥讽和不屑。与此同时，韩阳一行人已经在山林半山腰处找了一块好地方。韩阳低头望着山下，运气不错，竟然正好随机出生在了山上。说着，韩阳转头看向一旁有些懒散的铃木：“铃木，考你一下，这是哪个副本？”铃木不屑地撇撇嘴：“不就是那个什么洛城的清源山吗？你真当我没好好看资料呢？”韩阳脸上露出笑容：“这么说，你对这地儿很熟悉了？”此话一出，铃木顿时一个机灵，从地上爬了起来：“杨哥，错了！”韩阳笑骂一句：“那还不赶紧去调查周围的环境？”铃木点头称是，随后拎着2把匕首跑了出去。胡狸儿见状走了过来：“小杨，你不是早就调查过这个副本了吗？怎么还让铃木出去探查？”韩阳脸上露出一抹笑容：“电灯泡当然得找个理由支出去了。”说话间，韩阳目光扫向三女，三女顿时嫣然一笑。胡狸儿的脸上顿时有些嗔怒，竟是有些害羞的捶了韩阳的肩膀一下：“没个正形的，这可是在交流大会呢。”胡狸儿话还没说完，韩阳便是嬉笑着看向他，意思是不在交流大会就可以了。说着还摆出一副坏笑的表情，看向胡狸儿。胡狸儿一个后撤：“哼，你想的倒是挺美，不理你了。”自从上次被韩阳在自己的闺房里调戏了一次之后，胡狸儿的心情可复杂了，有一种负罪心理，可又有一种莫名的期待。一旁的刘若冰跟赵小西互相对视了一眼，掩嘴轻笑，而且还纷纷避开了韩阳的目光。平时在刷副本的时候，他们二女可没少被这个队长调戏，但这个长得怪好看的队长认真的时候
是真的很有魅力，可不正经的时候又招人烦，真是的。看着三女的状态，韩阳心里暗暗偷笑，没有继续出言调戏，而是从背包中取出一瓶药剂，朝着不远处扔了过去。刘若冰不禁有些疑惑：小杨队长，你不是让他们自己找过来吗？现在做干扰是不是有点太早了？韩阳脸上露出笑容：当然得让他们先跑一会儿喽，顺便让铃木看看能不能找机会搞掉几个人。说话间，韩阳将手上戴着的一层薄膜手套撕扯下来，随后将其放入了背包之中。看着韩阳这动作，刘若冰笑得花枝招展。那群家伙做梦都没想到，小杨队长，你手上还带着这种东西吧？韩阳笑了笑，本来就是防小人的小玩意儿，没想到这才刚开始交流大会就用上了。在韩阳这边将那薄膜手套收起来的同时，孙涛那边也瞬间失去了感应。孙涛有些懵逼地看着不停对着自己啾啾啾的雪灵鼠。小雪，你倒是去找啊，你跟我啾啾什么玩意儿呢？一众队友也是有些发懵，这种情况他们也没遇到过，不由得都是看向孙涛。孙涛尴尬一笑，随后拿出一枚小果子递给雪灵鼠，才是看向众人。应该是风向不太对，小雪找起来有些费功夫，不过按照刚刚的方向来看，我们应该是没有走错的。孙涛话音未落，眼角便是闪过一道黑芒。刚刚还站在他身边的一个队友，此时竟然捂着自己的脖子，满脸惊恐地看着他们。下一刻，那队友身上闪过一道白光，直接被强制送了出去。孙涛当即大惊失色，嫡袭，是嫡袭！所有横城小队的成员当即围拢在了一起。好在刚刚被干掉的那人只是他们3个战士中的一个，倒也没有那么重要。孙涛等人满脸戒备地看向四周，却发现不了任何敌人的踪迹。就在这时，一道略带冷漠的声音从四面八方传来：哟，小老鼠们，终于找到你爷爷们了。下一刻，一发信号弹向天空激射而出，不过眨眼间的功夫，横城小队头顶便是升腾起一大片的火球。那是狐狸儿的技能爆炎天星，无数陨石裹挟着火焰向着下方砸去。孙涛顿时脸色灰白，完了，一切都完了。铃木却是向着半山腰处大喊：卧槽，韩阳，你要把我一起搞死啊！第61章，呵呵，队友好罢了。爆炎天星砸落在地，瞬间造成巨量伤害。铃木嘴上骂骂咧咧，但脚步可是半点没停下，身形辗转腾挪之下，险之又险地避开了大部分的爆炎天星。实在躲不过去的，铃木也会给自己上一个魔力护盾硬扛一下。只是那些横城小队的人就没有铃木这样好的身手了。况且铃木毕竟也没有太过靠近目标位置，处于魔法阵中央的横城小队所要面对的陨石数量比他要多出10几倍，怎么可能躲得开？不过眨眼间的功夫，刚刚还嚣张不已的横城小队就已经被彻底团灭，甚至于都没有人能看清他们的脸，就遗憾退场。韩阳这一小队直接成为这一轮比赛最快消灭对手的队伍。看台上的一众强者看到这戏剧性的一幕，都是忍不住皱了皱眉头。这什么啊？连敌人的面都没见到，就直接被一发技能秒了。尤其是刚刚还在说韩阳他们都撑不过这一轮的克里夫斯基，更是脸色难看。武烈也丝毫不惯着他，阴阳怪气的在一旁开口：呀，怎么就秒了呢？我还真以为我们牧师协会第一场就要被淘汰出局了呢。说话间，武烈还挑衅向着克里夫斯基看了过去。克里夫斯基被气得脸色发青，半晌才是冷哼一声：哼，不过是有一群好的队友，加上对手太过于大意罢了。你还真以为你们牧师协会每次都会有这么好的运气？武烈不以为然的开口：赢了就是赢了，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呢。克里夫斯基怎么可能在斗嘴上赢得过武烈？顿时冷哼一声，不再开口。反而是武烈旁边站着的法师协会会长刘海涛满脸不爽的看向武烈：吴老头，这不是我法师协会的人吗？你什么时候拐到你们那里去了？武烈嘿嘿一笑，没办法，自家协会的圣子魅力太大。看着武烈那贱嗖嗖的模样，刘海涛也是说不出来半句话，只能狠狠瞪了武烈一眼，也不再言语。只不过若是让韩阳看到如今武烈这副模样，一定是会被惊得下巴都要掉下来的。武烈会长这行径简直就跟得志小人一模一样，可惜他是无缘看到这一面了。此时解决了横城小队之后，韩阳他们也是被送出了场地。横城小队的人甚至都没来得及放一句狠话，便是灰溜溜的离开了。毕竟韩阳他们的小队竟然有一个这么厉害的魔法师，这可就不是他们能招惹得起的存在了。哪怕是为了钱，那也得有命去花啊。韩阳一行人看着狼狈逃出去的横城小队，脸上纷纷露出笑容。刘若冰更是嚣张开口：就这？铃木则是捂着自己那被烧掉一点的眉毛，冲着韩阳大声指控。周围看了刚刚那场比赛的小队们在此时也是不得不将韩阳他们当作对手来看待，毕竟韩阳虽然是牧师，但是他们队伍里的那个法师实在是太变态了。
就连那个刺客也不是一般人，至少换了他们其中的任何一个人，都不可能在那狂风骤雨一般的暴炎天星之下生存下来。可这个家伙不仅活了下来，甚至还只是被烧了一点眉毛，这样的实力由不得他们不重视。只是那贱兮兮的模样，实在是让所有人都恨得牙痒痒。一群人在心底纷纷痛骂刺客协会，竟然培养出了这么一个刺客，真是太丢人了。只可惜他们骂错了人，培养陵墓的并不是刺客协会，而是牧师协会。接下来的几天时间里，韩阳他们一路横推，所有面对的他们的小队几乎都没有撑过3分钟。一次是运气，2次、3次，甚至是一连好几天，哪怕是轮轴转都未曾输过一次，那可就不是运气这2个字能解释的了。经过几天的血战，哪怕是看台上的克里夫斯基都是没再说过韩阳他们半句不是。毕竟直到现在，韩阳小队之中的赵小西跟韩阳都是没有出过一次手。与其说是碾压，倒不如说是粉碎来的更加合理。毕竟3打5还能每一次都秒杀敌人的天才们，就算是在世界各地都是极为稀少的存在。等到韩阳他们又是干脆利落的拿下一场比赛，锁定10强席位之后，武烈又是一脸欠揍的表情看向克里夫斯基：“老柯啊，你这次又输了，抓紧给钱。”早在韩阳他们进行比赛的第2天，武烈就已经忽悠着克里夫斯基跟他开了一场赌局。如今的克里夫斯基已经是连输好几天，但他也只能老老实实的将赌注交了出来，眼睁睁的看着武烈给龙国的各大强者分润，气得那叫一个浑身发抖。好在他们毛熊国的克里斯夫也同样锁定了10强的席位。说是10强，其实原本定好的是9支队伍，只不过又是花了一些时间给了败者组一个机会，从中挑选出了1支队伍罢了。好在败者组的比赛也是同样精彩，韩阳他们的比赛也是最后一场决定性的比赛。等韩阳他们从比赛场中传送出来，主持人的声音适时响起：“恭喜龙的传人小队获得比赛胜利，锁定10强的最后一个名额。职业者交流大会第1轮淘汰赛圆满结束，让我们恭喜龙的传人小队、克里斯夫小队、中秀小队、天霸小队。”一连串的队名之后，这次的职业者交流大会也才算是真正开始。毕竟一开始那么多的队伍，大家除了会着重看一些自己感兴趣的队伍以外，更多的也注意不了多少队伍。因为韩阳他们一路几乎都是秒杀的原因，在此时的龙国观众心目中也占据了一定的地位。但中秀所带领的小队反而是这一次交流大会中最为瞩目的队伍。毕竟从阵容搭配上来看，中秀这个队伍是符合绝大多数人心中队伍构成的。而且中秀他们每一场比赛打的时间都是不短，甚至于可以说手段齐出。此消彼长之下，中秀小队自然成了最受关注的小队。只不过这些都是大多普通观众的想法，在看台上的一众强者反而是更加关注韩阳他们的小队。一个尚未出手的战士，一个能镇得住如此多天骄的牧师，外加一个不断给他们拉仇恨的会长，这是不关注都不行的。第62章各队情况。中秀又自信了。随着主持人的介绍，10个获得交流大赛下一轮资格的队伍纷纷站上台前。主持人轻笑一声：“现在站在各位面前的就是我们本次交流大赛的10强队伍。接下来的10天时间里，他们将会进行最后的对决，每个队伍都需要进行10场比赛，胜者得2分，败者扣1分。每支队伍一天只进行1场比赛，时间限定同样为半个小时。最终按照各个队伍的积分排名，获得本次前4名的队伍才有资格参加最终的决赛。”主持人此话一出，在场的所有人都是瞪大了双眼，哪怕是那些坐在观众席的观众们都不由自主地发出惊呼：10天？总共要打10场？强度这么高的吗？谁说不是呢？而且现在能站在这里的几乎没有弱者，每天都要进行高强度的战斗，这就十分考验这些选手的意志力跟判断力了。是啊，要是在比赛前期就受了重伤的话，怕是会直接影响后面的比赛。众人议论纷纷，就连看台上的一众强者都忍不住开口：“段城主，你这还真是够残忍的，10天的高强度战斗，而且还要为之后的4强赛做准备，怕是这些小家伙们现在已经有些投鼠忌器了吧？不愧是段城主，这简直就是硬逼着这些小家伙们去拼啊，去算计啊！不过我喜欢，要是不争不抢，不算计，他们怎么能成长起来？”一群人反应不一，但更多的还是对段天阳这一举措的赞赏。段天阳则是微微一笑，毕竟神级装备可不是那么好拿的。不过这主意可不是我想出来的。说着，段天阳看向武烈，武烈嘿嘿一笑：“没错，就是我搞出来的。不过你们难道没发现吗？整个赛场上可是只有龙的传人小队有牧师哦。”武烈脸上露出一抹狡诈笑容，刚刚还在议论的强者顿时站起身来。放眼望去，进入10强的队伍中，毛熊国2个，美丽联邦3个，还有爪哇国的1个，以及龙国那3个队伍，别说没有牧师了，甚至就连一个辅助类的职业都没有。刹那间，所有强者的脸都是黑了下来。好你个武烈，你跟我们玩阴的是吧？毛熊国的克里夫斯基率先按捺不足，
虎视眈眈地看向武烈。武烈丝毫不理会他的威胁，反而是冷笑一声：“怎么，要打一架？”武烈此话一出，身后顿时站出来好几个强者。克里夫斯基见状，一咬牙看向段天阳：“段城主，你们这么做不合适吧？”段天阳摆摆手：“有什么合适不合适的？规则都是我们协商好的，交流大会也没有限制你们各个队伍的阵容组成。况且在座的各位谁还没有经历过几场鏖战？你要是感觉规则是在针对你，不如收拾收拾滚回去，也是不错的选择。”克里夫斯基几次三番挑衅龙国，段天阳在这个时候当然也不可能给他面子，直接呵斥道。克里夫斯基咬着牙，但最终还是坐了下来，一双虎目死死地盯着台上的韩阳队伍。该死，这牧师的作用原来在这。美丽联邦的塔科夫脸色也不是太好看，不过相比较于克里夫斯基而言，他还是淡定一些。毕竟他们美丽联邦的战士们还是有一定回复能力的，跟毛熊国那些只知道撸起袖子干的莽夫不一样。看台上的骚动丝毫没有影响到观看比赛的众人，随着主持人对各大队伍情况的介绍，众人也是愈发对这些队伍提起了兴趣。尤其是韩阳他们这个阵容奇特的小队，更是赢得了不少人的注意。哟，竟然还有牧师在的小队，一个3转牧师，一个4转刺客，这是来搞笑的吧？搞笑？你有没有看过他们之前的比赛？那个4转刺客超强的好吗？而且他们队伍里还有一个非常抗揍的盾战和一个输出爆表的魔法师，你觉得他们队伍很弱？怪不得有信心带个牧师上交流大赛，这实力就是千条狗都能赢啊！厉害！不过那牧师是谁啊？也太不要脸了吧！这种事情竟然都敢跟着混。因为韩阳的原因，几乎所有的观众都是记住了他们这个小队。对此，韩阳也是有些无奈，还真就是人心中的成见就像一座大山呗。不过韩阳对此也没有太大的反应，等他们看到自己真正的实力，到时候才是真的好戏登场。众人的议论不休，除了对韩阳他们的议论的更多的就是钟秀他们那个队伍了。此时的钟秀听着不断传来的赞美声，脸上更是露出灿烂的笑容，靓丽的身姿加上甜美的笑容，愈发让众多观众为之疯狂。钟秀更是挑衅地向韩阳他们递过去一个眼神，结果韩阳一行人直接无视，倒是气得钟秀够呛。不多时，在观众们热烈的讨论跟欢呼声中，比赛赛程很快确定下来。或许是运气问题，钟秀他们在这一次的比赛中依旧是首发，只不过他们遇上的队伍是毛熊国克里斯夫带领的队伍。克里斯夫尽管是毛熊国的人，但是因为他大开大合的打法，反倒是也吸引了不少观众的注意。当观众们听到第一场比赛就是如此受关注的2个队伍进行比试，气氛愈发的活跃起来。克里斯夫踏着沉重的步子走到龙国队伍所在的区域，脸上泛起冷笑：“呵呵，你个小娘皮，看我在比赛场上怎么把你打爆！”钟秀眉毛微微一挑，脸上的嚣张比克里斯夫更胜一筹。就你也不撒泡尿看看自己什么熊样！此时的钟秀信心满满，对克里斯夫先前略带一丝的害怕也彻底消散。克里斯夫冷声笑着：“好好好，你很好。”说罢，克里斯夫转身就走。双方很快来到比武场前方，整个赛场上顿时响起一阵猛烈的欢呼声。钟秀加油啊！干爆毛熊国！就是就是，让这群家伙看看咱们的厉害！在观众们的欢呼声中，钟秀自信满满的走进了传送门。韩阳看着双方队伍进入副本，咂巴嘴道：“这钟秀不太好赢啊。”第63章，金陵起是池中物，一遇。此次的交流大会本就备受关注，如今来到了10强的比赛，那关注度就更高了。什么抖音、龅牙、慢手等等的直播平台迎来了一波大流量，甚至国外的一些直播平台也都是如此。而且最专业的、出名的比赛解说王少少也终于露面了，身旁也是当红小花旦林沁，一个超级大的水晶荧屏直接投射在现场的正中央。欢迎来到4年一度的青年交流大会，金陵起是池中物，一遇风雨变化龙，10强已诞生，让我们直接进入到10强的比赛画面中。王少少的声音亢奋有力，中气十足，现场响起了震耳的欢呼声，各个直播平台的屏幕上也被弹幕填满。此次随机到的比赛地图是热带丛林，由我们龙国的相似小队对战毛熊国的黑力小队。因为之前钟秀带的小队表现非常亮眼，实力强大，虽然黑力小队一样的强，但作为龙国人，每一个都在为相似小队呐喊加油。这里还是龙国的主场，他们没有输的理由。各国的大人物自然也在关注着这场比赛，看似是一场国际交流大赛，实际上各国之间暗流涌动。此刻画面上已经被分屏，左边是出现的相似小队，右边自然就是黑力小队。王少少的声音再次响起：“哦，双方相距只有200米，但在茂密的丛林里，想找到对方的准确位置极为困难。让我们期待一下，是哪个小队先夺得先机？”很不错，我们看到钟秀队长施展了一个水系的锁敌魔法，
但黑利小队的队长同样拿出了一个探索道具，谁能先锁定对方的位置，谁就能拿到第一波的优势。我们都知道，双方的等级装备差距并不大，经过数据的分析，黑利小队的等级装备要比相似小队的好一些，但问题不大，最终还是要靠队友之间的配合，对职业的独特深刻理解，这才是取胜的关键。这一边，坐席台上，段天阳摸着自己的下巴，看向武烈问道：“武会长，怎么说？你觉得胜算有几成？”武烈眯了眯眼睛：“几成？恐怕不太好赢啊。”听到这话，段天阳也是微微点头。的确不太好赢，但也不是完全没有机会。可他们二人这话落在不远处的克里夫斯基耳中，反倒是显得有些刺耳起来，顿时冷哼一声：“笑话！赢？这小妮子怎么可能有机会赢？”段城主、武会长，我看你们也太乐观了一些吧。段城主和武烈只是相视一笑，没有理会克里夫斯基，也没反驳。克里夫斯基像吃了苍蝇一样难受，突然意识到自己好像变小丑了，眼中闪过一丝戾气，也不再开口，一切等待结果就是。让我们回到比赛画面上，竟然是相似小队先找到了对方，并用锁敌魔法锁定了对方的位置。因为大家都知道，只要先找到了对方，那对方的所有探索技能、道具等等都会失效，一下子就变得很被动。一开局，相似小队就拿到了优势，全场再次发出了震耳的欢呼声。厉害！不愧是相似小队，这一手锁敌魔法，谁能挡得住？哈哈，毛熊国不过是一群莽夫，在我们相似小队的锁敌魔法面前，那就都是垃圾。就是，钟秀队长，快上去干掉他们，让他们知道咱们龙国的厉害！观众们欢呼连连，王少少的声音紧随其后。果然，我们相似小队的钟秀队长一手锁敌魔法是出神入化啊！眨眼云烟间，锁敌千万里。钟秀队长，王少少的声音微微停顿，一旁的林庆当即笑眯眯地接了一句：“牛！”看台之上的龙国众强者也是满脸笑容。的确，这钟秀的锁敌魔法在年轻一辈中也算是排得上号的了。能在如此茂密的丛林中迅速找到敌人的踪迹，占得先机的情况下，哪怕是装备上稍有劣势，也足以弥补了。哈哈，好，开场就有如此优势，扬我龙国之威啊！众强者对钟秀夸赞连连。克里夫斯基冷哼一声：“呵呵，光是找到人有什么用？比赛最终看的还是个人实力。就这小妮子这么点实力，哪怕是加上他那几个队友，都是不够看的。”说话间，身处于比赛场中的相似小队已经开始蓄势攻击。遥遥相望之下，黑牙小队的克里斯夫等人已经暴露在了所有人的眼下。无穷无尽的紫色雷电在相似小队那个雷系魔法师秦瑶的手中汇聚，钟秀也在此时吟唱自己的 S 级魔法天水降临。王少少的声音再次响起 ：SS 级的雷系攻击魔法神罚天雷 ，S 级的水系范围魔法天水降临。相似小队旗手竟是如此强大的攻击魔法，相辅相成之下，攻击力和攻击范围都将直接翻倍。不愧是我龙国劲儿！当真是四海翻腾云水怒，五洲震荡风雷击。我劝雷公众抖擞，魑魅魍魉哪里走？这个雷水混合魔法，林庆紧随其后，实在是牛！刹那间，副本之中天色变幻，无尽乌云滚滚而来，雷霆在其中不断闪动。无论是场上的观众，还是直播间前的粉丝，都是疯了一样的欢呼。天上雷霆陡然降落，如同狂啸一样的海洋，将整个黑牙小队淹没。雷霆与雨水交杂，不断闪动着噼里啪啦的蓝色光芒。这一刻，欢呼不断响起，哪怕克里夫斯基都瞪着大眼珠子，眼中闪过一抹紧张。可下一刻，雷海中却是响起克里斯夫嚣张狂笑的声音：“哈哈哈！就这，龙国的小娘皮，你们的攻击真是软弱无力啊！”随着一声声狂吼发出，5道身影从雷电汇聚的海洋中冲刺而出，身边环绕的雷霆竟是无法伤及分毫。克里斯夫随手拍落身上缠绕的一丝雷电之力，眼中杀气四溢地看向钟秀等人藏身的地方。小娘皮，老子发现你了，受死吧！第64章玩虐，他在找死。黑利小队众人随着克里斯夫的视线望过去，钟秀等人已然暴露。此时，王少少的声音显得有些震惊：“怎么会？相似小队竟然被发现了 ！SS 级的雷系魔法跟 S 级的水系魔法配合之下，威力甚至堪比 SSS 级别的攻击魔法。哪怕范围攻击会在一定程度上削减攻击力，可也不应该是这么简单就能抗住的呀！”黑利小队的克里斯夫竟然硬扛着雷霆冲了出来，而且还毫发无伤，这下有些不妙了。钟秀队长他们的攻击已经暴露了自己的位置，如果正面跟黑利小队对抗的话，后果不堪设想啊！林庆也微微皱眉。的确，毛熊国的职业者大多都以近身战为强项，而且力量强大，在现在这种装备领先的情况下，相似小队跟他们近身战的确不是很好的选择。看着比赛场上的变化，
克里夫斯基顿大笑起来。看到了吗？什么锁敌技巧，什么先手优势，在绝对的实力面前都是玩笑罢了。克里斯夫他们拥有绝对的实力，你们龙国这小妮子必败无疑。龙国众强者的脸色也不是太好看，克里斯夫的过分强大超出了他们所有人的认知，竟然连同级别攻击最强的雷系魔法都能硬扛，这样的实力若是真的让香刺小队跟他们对上，恐怕真的是凶多吉少了。观众们也都是无比担忧。哎呀，香刺小队得赶紧撤啊，换个地方周旋。太无耻了，这些家伙就是仗着装备优势，要不是刚刚那一招，香刺小队绝对能赢。谁说不是呢？但人家毛熊国人本来少，地盘又大，副本也多，自然人人都能得到好装备，不像是我们，装备方面的确差了一点意思。此时比赛场中的香刺小队也都是满脸震惊。钟秀很快反应过来，快撤！正面对决，我们不是对手，先离开这里，再寻找机会消耗他们。钟秀做出最为正确的选择，可还不等他们有所行动，克里斯夫已经从怀中取出一件物事，直接朝着钟秀他们所在的方向丢了过去。看到那东西，钟秀瞪大了眼睛，封锁卷轴！该死，黑力小队竟然还藏了这么珍贵的道具吗？完了！王少少诧异的声音同样传来，黑力小队竟然用出了封锁卷轴，这可是 SS 级的一次性使用物品啊！他们抓住了香刺小队最大的弱点，想要迅速解决战斗，这战斗意识的确不错。这样一来，香刺小队就真的危险了，他们必须要跟黑力小队正面对决。在王少少解说的同时，克里斯夫已经带着黑力小队的人势如破竹一般来到了钟秀他们的面前。三个战士刚刚上前一步，就被克里斯夫直接一巴掌拍飞出去，三人竟是连一点反抗的机会都没有。克里斯夫龙行虎步的上前，一把捏住钟秀白嫩的脖颈，其他黑力小队的成员也是上前将香刺小队团团包围。克里斯夫满脸的嚣张，弱，真的是太弱了。钟秀，你能找到我又怎样？不过是让我快点干掉你们罢了。就你们这么弱的实力，竟然也能进入交流大会10强，龙国还真是实力孱弱，没有几个强者。说话间，克里斯夫一拳轰在钟秀的肚子上，但却掌握了力度，没让钟秀当场死去。你看看，你们还叫嚣着什么扬名立威，就这点实力，你们不如老老实实当个缩头乌龟呢。要我说，你们龙国就都是一群弱者，还是别想着有什么建树了，乖乖给我跪下认输，或许我还会考虑放过你们。克里斯夫一边说着，一边朝着一旁还站着的三个战士狠狠踹去，直接将三人踹得跪倒在地。三人刚想起身，便被身后的黑力小队成员狠狠按了下去。这一幕的发生，让所有观众都愤怒地站了起来。卧槽，这克里斯夫太过分了，竟敢如此侮辱人！就是，实力不借我们认了，但你出口侮辱就不能原谅。可恶，毛熊国的人都这么猖狂吗？这是在欺我龙国无人。而一向认为自己脾气很好的王少少，此时也被这一幕气得够呛，但毕竟他在直播，只能咬着牙开口。黑力小队的人做得有点过分了。林庆在一旁已经是气得按捺不住，过分！此刻的看台上，克里夫斯基哈哈狂笑，同时又开口道：“哎呀，段城主，你看看这克里斯夫，就是年轻气盛，也不知道让着点龙国的人，怎么能这么做呢？等他下来，我一定好好教训一下他。不过他有一点还是说的不错的，有些时候没有实力，就稍微藏着点比较好。”克里夫斯基丝毫不在意一众被气得咬牙切齿的龙国强者，他们毛熊国这次过来的一大任务就是打压一下龙国。如今克里斯夫做的事情正好达到了这个目的，他自然高兴都是来不及。段天阳此时眼睛微眯，看向比赛场中的克里斯夫，淡然开口：“你们毛熊国这位克里斯夫的实力倒是不错，就是有点不太懂做人的道理。回头我去找他聊聊。”克里夫斯基顿时腾的一下站了起来：“段天阳，10转不出手的规矩，你想坏掉吗？”段天阳丝毫不慌：“只是聊聊罢了，我什么时候说我要出手了？”克里夫斯基冷哼一声，心情大好的他也懒得跟段天阳争论这些，饶有兴趣地看着台上的克里斯夫侮辱香刺小队的队员们。此刻的选手休息室中，所有龙国小队都是攥紧了拳头。韩阳也眯着眼睛看着大屏幕，低声呢喃：“这家伙是在找死。”身后队友闻言微微一震，知道自家的队长已经动了杀心。这克里斯夫要是遇上他们，怕是真的会死得很惨。与此同时，赛场上的钟秀等人也已经被折磨得不成人样，被比武场的保护机制送了出去。克里斯夫也仰天狂笑：“龙国不过鼠辈儿，不堪一击。”第65章隐士小队。龙国无数观众群情激愤，更有甚者直接站起身来怒骂克里斯夫太过嚣张。但事实的情况就是龙国输了，而且是被对方直接碾压。即便是众人心中愤怒，但也不得不接受这个事实。同时他们也都在心中无比渴望来个实力真正强劲的小队上来好好料理一下这个黑力小队。
比赛结束后，相似小队个个神色落寞地回到休息室，哪怕是一开始自信不已的钟秀，此时都跟霜打了的茄子一样。此时的钟秀已经是满脸的自我怀疑，难道我真的是个弱鸡？作为龙国第一个登场的队伍，他本想着势如破竹地拿下第一场，但是却没想到直接完败。哪怕钟秀脑子再不好使，这会儿心中也是难以言明的失落和挫败。不过在他看到韩阳等人后，顿时又振作起来。明明这里还有更弱的家伙，我只是运气不好，遇上了最强的队伍。没错，就是这样。眨眼间的功夫，钟秀通过自我催眠的方式再次振作起来。韩阳自然不知道钟秀重新振作的真正原因，要不高低的翻他个白眼。而等到黑利小队下场后，周遭龙国各个小队的成员都虎视眈眈地看了过去。克里斯夫满脸不屑地挑衅道：“怎么，对我动手啊？”说话间还看了一眼刚刚教训过他的那些守卫队成员，那意思再明显不过。守卫队长眉头微皱，也只能沉声开口：“注意纪律。”此话一出，众人只能压下心头怒火。与此同时，第二场比赛的人员也已经选定完毕。龙国的影视小队对战爪哇国的天下无敌小队。影视小队众人齐刷刷的上台，王少少也早在之前就收到了各个成员的资料，为了缓解刚刚的气氛，开始介绍起了影视小队的各个成员。影视小队人如其名，队伍之中的所有的小队成员都是来自影视家族的子弟，他们拥有的职业多为特殊职业，并不在当今世界的职业者划分之中。这一点，我想大多数人都不是太清楚。影视一族自古以来就在暗中护佑我龙国安危，如今出落于台前，想必也是想为我龙国尽一份力。接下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影视小队的各个成员职业。影视小队队长苏天籁4转炼气士，队员萧天放4转符箓师，秦红林4转阵法师，叶无月4转丹气师，林童4转鼓舞者。影视小队的阵容堪称豪华，全员4转，且职业都是我们从未听说过的。不过在我们龙国的神话小说中，他们的职业那可都是赫赫有名的存在。面对爪哇国，他们究竟会给我们带来多大的惊喜呢？王少少说到这里，微微一顿，林庆轻笑一声，接着开口：“让我们拭目以待。”众多观众听到王少少的介绍之后，神色变得有些激动起来。卧槽！炼气士、符箓师、阵法师、丹气师，甚至还有鼓舞者，这些可都是在小说里才能听到的东西啊！难道小说里说的都是真的吗？牛逼！简直牛逼坏了呀！难不成我龙国其实真的有修仙者？真是期待影视小队这些人的战斗。看台之上，一众强者也是看向段天阳。克里夫斯基冷笑着开口：“段城主，你这可真是好大的手笔啊，连这些家伙都给请出来了。”段天阳呵呵一笑：“区区小事，我龙国自古便是一体，如今到了这个时候，他们自然也不可能想着独善其身。”一旁久久没有说话的塔科夫也在这时冷嘲热讽地说了一句：“龙国倒是团结。”段天阳呵呵一笑，懒得回应他。紧接着，王少少又是简短介绍了一下爪哇国的队伍。不过相比较于全员4转的影视小队，爪哇国的实力就显得有些弱鸡了。整个队伍也不过只有2个4转的职业者，能够闯进10强，靠的也大多是他们那诡谲的手段。只可惜，这场比赛从一开始就是一场毫无悬念的比赛。比赛刚一开始，阵法师的秦红林便是直接祭出一道名为星月大阵的群体控制技能，竟是比刚刚黑利小队使用的那个封锁卷轴还要强大，顷刻间封锁了整个副本。爪哇国的队员连搜索技能都没来得及释放，就已经被紧随其后的鼓舞者灵童与炼气士苏天籁包围了起来。二人随手撒出一把黄豆，一个个高大的黄金力士拔拔地而起，紧随其后又是一道道符箓飞来，贴在黄金力士跟苏天籁他们的身上，所有人身形气势瞬间暴涨。但这还没完，二人又是掏出一瓶丹药，不要钱一样的倒进嘴里，气势在涨。眨眼间的功夫，10数名黄金力士跟苏天籁还有灵童的气势已经暴涨到了4转职业者的巅峰，甚至更强。选手休息室之中，众人都是目瞪口呆的看着这一幕。韩阳也眯着眼看向大屏幕中的影视小队成员。刚刚不过片刻的功夫，这几人就施展了10数种手段，其中战力加成的手段就有5、6种。虽然效果上跟他们这些职业者使用的祝福技能和限制技能大相径庭，但视觉上却让人看得眼花缭乱。尤其是对韩阳而言，这些前世只能在小说中看到的手段，如今出现在眼前，让他都不由心生羡慕。毕竟龙国人谁还没有个修仙的梦想？至于赛场中的比赛，爪哇国面对如此强大的攻势，没有任何反抗的余力，比赛很快结束。尽管龙国影视小队的众人以摧枯拉朽的气势赢得比赛，但却赢得不少人的欢呼。毕竟他们并没有像黑利小队那样折磨对手，更没有因为对手实力弱小就侮辱人家。这鲜明的对比愈发让所有人对黑利小队厌恶起来，无论网上还是现场都是骂声一片。无数人都在等着黑利小队的下一场比赛被人狠狠教育一番。只可惜
黑力小队今天已经参加过一次比赛，要想看到他们被教训，也只能等待第二天。接下来又是进行了几场比赛，但都不如前面几场来的精彩。在第一天的比赛全部结束后，大屏幕上直接公布出了第二天的比赛安排，而所有人都是被其中一条比赛吸引住了目光。龙的传人小队 vs 黑力小队，只这一条便让所有龙国人心都提到了嗓子眼里。又是黑力小队，所有人的心中都是无比担忧。毕竟龙的传人小队里有个不明实力的牧师，这如何能不让他们担心？倘若那个牧师真的是个废物，那龙国岂不是还要受一次侮辱？与此同时，选手休息室中，克里斯夫满脸兴奋地走到韩阳跟前，冲着他阴森笑道：“小子，明天我一定要把你手脚都打断，让你跪在我面前磕头求饶。”韩阳连头也不抬，甚至都不回应克里斯夫的叫嚣，只是默默收拾着自己的东西。但韩阳身后的队友们都知道，自家队长明儿这是准备出手了。第66章，我们可是有传说级装备的。翌日，整个交流大会场地比昨天更是热闹，座无虚席，就连场地之外都是挤满了人。这些都是从各地跑来观看比赛的人。昨天的黑力小队实在是太过嚣张，以至于不少人都从世界各地赶了回来，就等着看这场对决。万众瞩目之下，韩阳带着小队众人登上了比武场。当龙的传人小队信息展现在大屏幕上的时候，龙国的观众们直接站了起来。到了现在这个时候，不少人已经了解过韩阳他们队伍的构成，哪怕是其中有着韩阳这个实力不明的牧师，也是丝毫不影响在场龙国人的热情。毕竟韩阳队伍中的任何一个人都不是弱者。观众席上顿时响起激烈的欢呼声。龙的传人，干掉黑力，让他们知道我们龙国的厉害。就是，狠狠地教训他们。马德居然敢那么嚣张，也不看看这是在谁的地盘上，打烂他们！一群狗日的玩意儿，居然还敢侮辱我们龙国！一群人欢呼不已，看台上的众多强者对此也是颇为关注。克里夫斯基此时看着台上的龙的传人小队，满脸揶揄地看向武烈。武会长，你们协会那所谓的圣子可就要上场了，你就不担心克里斯夫有点收不住手，直接给他撕碎了？武烈听到这话，笑了笑道：“这事情就麻烦你担心了，倒不如想想今天你们会以怎么样的方式输掉这场比赛吧。”武烈此话一出，克里夫斯基顿时哈哈大笑起来。输？我没听错吧？你真以为我们会输？你怕不是在搞笑吧？你还真的以为昨天就是克里斯夫的最强实力了？我告诉你，克里斯夫的实力远不止于此。别说你们这个队伍里还有一个废物牧师跟垃圾刺客，就是这俩都换成主战职业，你们都不可能赢。武烈笑了笑，谁跟你说的刺客跟牧师是垃圾，是废物了？这个世界上从来都没有废物的职业，只有废物的职业者。你倒是挺会自我安慰，那倒是让我看看，你们这个牧师协会的圣子到底是个废物牧师，还是个纯纯的废物？克里夫斯基狂笑一声，言语中满是讥讽。武烈冷笑道：“克里夫斯基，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之前都输了那么多把了，还没看清楚？单论实力而言，龙的传人小队可要比你们那所谓的黑力小队强不知道多少倍呢，吊打你们不在话下。”克里夫斯基听到这话，笑得更是大声。强？你们那是没见过真正的强者，克里斯夫手中可是有一件传说级装备的，如果他动用那件装备，实力更能提升一个档次，甚至有些5转的职业者都不是他的对手，更别说你们这些只有4转的人了。克里夫斯基自信满满，一点都不慌。哪曾想武烈听到他这话，神色反而变得十分古怪。传说级装备就一件？最终武烈还是没有继续说下去，他是真怕自己忍不住把韩阳的料给爆出来，毕竟这个克里夫斯基实在是太蠢了，真不知道毛熊国怎么想的，竟然派这个家伙来龙国。武烈不搭理克里夫斯基之后，看台上也安静了不少。与此同时，韩阳的小队也通过传送阵进入了副本之中。刚一进入副本，胡灵儿便是朝着天空释放了一发爆炎火球。爆炎火球在空中猛地炸开，犹如烟花一样醒目刺眼。一时间，正准备解说的王少少都是愣了一下。比赛刚开始，龙的传人小队胡灵儿就朝着天空释放了爆炎火球，这是在暴露自己的位置。难道龙的传人要跟黑力小队打正面对抗？林庆也是满脸的疑惑。不会吧，黑力小队可是最顶级的战士配置队伍，龙的传人。林庆停顿了一下，似乎在寻找合适的形容词，半晌才是继续开口。龙的传人这种均衡的阵容配置，打正面战斗很吃亏啊。跟王少少还有林庆有同样反应的人不在少数，但观众之中更多的人此刻的心情却是有些激动起来。这是挑衅，红果果的挑衅啊！卧槽，龙的传人这也太莽了吧，起手就直接挑衅黑力小队，慌什么？你们还没见到过咱们龙的传人小队有多炸裂的输出，黑力小队再硬，能扛得住我们狐狸儿的爆炎魔法？就是，
畏首畏尾的打起来多难受，要打就打正面战。龙的传人这脾气实在是太合我的胃口了。干烂那狗日的黑力小队，你们不是正面作战能力强吗？那我们就从正面打烂你们！哈哈！一群人不断咆哮怒吼，像是要把这一天积攒的压力全都释放出来似的。哪怕是看台之上的龙国强者，此时眼神中都是闪烁着光芒。武烈也轻轻抚摸着下巴上的胡须，不错，韩阳这臭小子倒是会利用气势。克里夫斯基在一旁冷哼出声：“狂妄，竟敢挑衅克里斯夫，简直就是找死！”武会长，你们这小队的人脑子还真是不太清醒。武烈懒得搭理他，让他一个人在那叫嚣着。塔科夫在一旁生怕事情不大的拱着火。克里夫斯基，你可别疯大闪了舌头，人家都能进10强，怎么可能脑子不清醒呢？说不定你们黑力小队今天就会被打得惨不忍睹呢。不过塔科夫的拱火行为依旧没几个人搭理，所有人的注意力都在大屏幕上。在狐狸儿发出挑衅的火球行为之后，龙的传人小队直接坐在了原地等候，哪怕是身为刺客的铃木都是一动不动。克里斯夫等人自然早就看到了那挑衅的行为，马不停蹄地朝着韩阳他们的方向赶去。等到克里斯夫等人跟韩阳一行人遭遇，一眼便看到了端坐在场地中央的众人，脸上露出嗜血的表情。好好好，韩阳，你们还真是好大的胆子，竟然真的敢在这里等着我们！你们龙国的垃圾们究竟是有多大的自信啊？第67章，见过刺客丹顶吗？克里斯夫嚣张的声音尚未落下，韩阳的技能便是已经到了脸上。剧毒泥沼，墨绿色的泥沼瞬间将黑力小队全员覆盖。下一刻，又是一道灰暗的光芒激射而出，命中其中黑力小队的3号队员。3号队员还未来得及反应，他的脸上便是突兀的出现一道身影，是铃木。铃木眨眼间便来到了他的面前，手中匕首猛地刺下，正中脖颈。3号脖子一歪，当场去世。白色光芒笼罩，被送出了比武场。一个照面的功夫，甚至所有人都没来得及反应，黑力小队就已经被淘汰了一个人。刹那间，所有人都是瞪大了双眼。等等，刚刚发生了什么？卧槽！铃木这伤害未免也太爆表了吧！一个正面攻击就把防高血厚的毛熊国战士秒杀了吗？是我的错觉吧？怎么可能？刺客怎么会有这么高的伤害？是啊，就算是5转的刺客，也不一定能一击秒杀4转巅峰还是专注防御的毛熊国战士啊！没有一个观众不懵逼，哪怕是王少少都是过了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连忙开口解释：不是铃木的伤害太高，而是韩阳队长出手了。只一句话，整个交流大会的气氛瞬间扭转。什么？韩阳？那个牧师？怎么可能？他做了什么？卧槽！韩阳那么牛逼的吗？他一出手就能让4转刺客直接秒杀同级的战士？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曹操抬手，王少少一边扫着资料一边开口：是暗星诅咒。韩阳队长使用了他的3转职业技能暗星诅咒，直接削弱了对手 55% 的全属性，一招出尽百花残。别说是专注防御的4转刺客，就算是5转乃至6转，吃了这一招怕是都得当场去世。王少少神色激动，一旁的林庆也瞪大了双眼。什么 55% 的全属性？这技能也太逆天了吧！韩阳队长3转究竟转职的什么职业啊？王少少摇摇头，不可说，我只能说韩阳队长的3转职业非常强大，但韩阳队长最强大的却不是他的职业，而是他对于技能释放时机的把控。刚刚那眨眼间的功夫，韩阳队长释放了剧毒泥沼来限制敌人的行动，然后又用出了这决定性的诅咒技能，这才能让铃木在一瞬间秒杀黑力小队的3号成员。要是稍晚一瞬，让对方有了防备，可能就没有这么顺利了。在此，我只能说，韩阳队长！王少少激动地站了起来，林庆也同样如此，二人高声大喊：牛逼！这一刻，那些观众们也都明白了刚刚那一瞬间韩阳的操作，瞬间整个会场和所有直播间的弹幕上都只剩下了2个大字：牛逼！哪怕是看台上的一众强者在此时都忍不住微微侧身看了起来。在普通人的眼里，韩阳的确是很强，但在这些强者的眼中，韩阳已经不是强了，简直就是变态。碍于实力跟眼界，王少少也只能看出韩阳的技能释放时机很好，但这些大佬级别的人物，他们看到的可不只是这些。韩阳的技能释放时机不能说是很好，而是只有在那个时机释放才可以。这两者听起来差别不大，但实际上是天差地别。职业者之间的战斗跟玩游戏是完全的不一样的，游戏中或许会有那么0点几秒的容错，但对于这些属性已经过百堪比超人的职业者们而言，根本不存在容错时间，实力越高，这种对于时机的把握就越重要。而韩阳
不过一个3转职业者释放技能的时机，甚至就连他们这些10转强者都找不到任何破绽，这不是变态是什么？克里夫斯基愣愣地瞪着大眼睛看向武烈。武会长，你们简直暴殄天物！暴殄天物啊！这种变态为什么要让他在牧师这条路上走到黑？但凡他要是换个别的输出职业，他能做到这世界最强，你知道吗？武烈此时也惊诧不已，他也没见识过韩阳战斗，虽然说起来很匪夷所思，但从他将韩阳定为圣子，直到现在，这还是他第一次看到韩阳战斗。早知道韩阳有这么高的战斗意识，他说什么也要让韩阳在3转的时候转职成一个有战斗力的职业。哪怕韩阳的基础职业是牧师，可有战斗能力的牧师转职也不是一个两个。武烈也后悔不迭，在被克里夫斯基质问后，武烈毫不客气地大声回敬：“滚！”克里夫斯基此时也冷静了下来，一屁股坐在椅子上。好，这一趟龙国是真的没白来，看到你们糟蹋了这么一个好苗子，真是太高兴了。克里夫斯基话语中充满着幸灾乐祸，但还有一丝可惜。尽管眼下各国纷争不断，可韩阳这种注定能够成为至强者的人，哪怕是各个国家也是急需的。无论是洗脑还是控制，亦或者是人情，甚至是联姻都可以。到了韩阳这种级别的天才，已经没有人会在乎他到底是在哪个国家了。可如今这种天才竟成了一个完全打辅助的牧师，那是真的废了。然而看台之上的争端，下方无人知晓，比赛场中更是没有一个人知道，在解决掉黑利小队一个人后，韩阳的队友没有一个闲着的。胡灵儿、刘若冰，甚至就连赵小西都出手了，一个接着一个的控制技能衔接在黑利小队众人的身上，打出了一套控制链。黑利小队的人被控在原地动弹不得，克里斯夫一双大眼睛中满是疑惑，死死地盯着韩阳，一字一句地从口中蹦出：“你别有本事单挑啊！”韩阳微微抬手，身后众人当即停手。韩阳走到还在控制时间里的克里斯夫面前，咧嘴一笑问道：“克里斯夫，你见过刺客丹顶吗？”话音未落，只见韩阳身后的胡灵儿手中已经凝聚出了3发赤红的火焰球，火焰球精准地命中在克里斯夫的3个队友身上，3个队友瞬间殒命，被传送出比武场。克里斯夫目眦欲裂，却又看到一发灰暗的光芒袭来，他还未摆脱控制，避无可避，属性直接降低 55%， 又是暗星诅咒。随后铃木贱兮兮地站了出来：“让他捶我一下，我要嘎了，我给你们一人1枚铜板。”第68章剑，但我们很喜欢。此话一出，龙的传人小队众人脸上露出会心的笑容。这1枚铜板已经算得上是独属于他们之间的默契了。毕竟能影响到副本掉落结果的人，全龙国乃至全世界，怕是只有胡灵儿一个人了。铃木说这话的意思，就是以后的变异副本 BOSS， 他一个人要包揽4次。众人自然是乐得成全，纷纷环抱双手站在了一边。这一幕落在交流大会观众们的眼中，都是有些不明所以，一脸懵逼地看着眼前的大屏幕。不是，龙的传人小队这是要做什么？刚刚明明已经把那些黑利小队的家伙们控得毫无还手之力，现在怎么突然停手了？是啊，难道他们的技能都用完了？不会吧，这么倒霉？不可能，要真是这样，胡灵儿早就应该释放传说级技能爆炎天星解决战斗了，他们一定有别的打算。卧槽，那到底什么情况？而且刚刚胡灵儿明明能秒杀所有人，为什么单独剩下了克里斯夫？所有人都很懵逼，王少少也从来都没见过这种战斗方式，就连以往的解说风格都是无法延续，有些愣神的开口。龙的传人小队在最关键的时刻选择了停手，他们究竟想要做什么？作为的刺客的铃木已经走上了最前方，难道他要单挑克里斯夫？这是刺客能够做到的事情吗？不对，韩阳队长刚刚对克里斯夫使用了暗星诅咒，难道他们真的要让铃木这个脆皮刺客单挑毛熊国战士克里斯夫？林庆在一场对决中贡献了他这辈子最多的惊讶表情，哪怕是眼睛都快要瞪红了，听到王少少这话，还是忍不住的瞪大了双眼。怎么可能？刺客不是切后排打脆皮的吗？克里斯夫的防御力和攻击力，我们在前面几场见过那么多次，龙的传人小队怎么可能做出这么不理智的行为？这一刻，哪怕是看台上的众强者也是有些懵了。但最开心的莫过于克里夫斯基，本来在克里斯夫他们被韩阳一群人接连控制的时候，克里夫斯基就已经放弃了这场比赛，但当他看到这些人竟然把克里斯夫留到最后的时候，忍不住哈哈大笑起来。哈哈，你们龙国人还真是蠢啊！我猜你们这龙的传人小队只留下克里斯夫一个人，是想要羞辱他，为你们龙国雪耻吧？愚蠢，简直太愚蠢了！克里斯夫一个人的战斗力，甚至能比得上他剩下的4个队友，剩下他一个，你们以为就真的能解决掉他吗？接下来就让你们看看克里斯夫真正的实力。不得不说，你们龙国这可笑的民族使命感
真是最无用的东西。一番话出口，克里夫斯基感觉自己所有的郁结之气全部释放了出来，心情大好，肆无忌惮地狂笑起来。可就在这时，比赛场中响起了铃木那刺耳的声音：“各位，我听说毛熊国的人都不太行，所以我今天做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铃木脆皮刺客，硬抗这克里斯玩意儿一招，他要一招秒了我，我跪地磕头；他要秒不了我，那就是毛熊国真不行。”此话一出，全场骇然，就连看台上克里夫斯基猖狂的笑声都戛然而止，目光冷冽地看向比武场中的铃木。马德，这小子找死！段天阳的眼神在这时扫了过来。你说什么？克里夫斯基顿时把后半句话憋了回去。而全场的观众在听到铃木这话后，都是腾的一下站了起来。他们不是激动，不是高兴，而是惶恐。卧槽！铃木，你别飘啊！你疯了！就是啊，你一个刺客，怎么可能扛得住人家一次攻击？是啊，快躲开，然后继续打控制，弄死他！可比赛场是隔音的，只有赛场中的声音能传出来，赛场外的声音却传不进去。眼看着比赛场中的克里斯夫已经要摆脱控制，赛场外的众人愈发激动的嘶吼，甚至有些人已经认命般的瘫坐在了座位上。狂妄、自大、不可理喻，无数人想要怒骂铃木，就连王少少都是在此刻不自觉的道：不理智，实在是太不理智了。龙的传人怎么会做出这么不理智的事情？可无论他们怎么愤怒不甘，比赛场中的克里斯夫都已经是挣脱了控制，脸上露出嗜血表情，看向铃木：小子，你可真狂啊！你以为老子真的秒不了你？就你们这一个削弱状态的技能，就能让你在老子面前嚣张起来？老子告诉你，就算再来10层这样的 debuff， 老子照样秒你不误。说话间，克里斯夫已经抬起了手中大锤，大锤狠狠砸落，所有人都绝望地闭上了双眼，不想看着屈辱的一幕，尤其是这屈辱的一幕还是自己做出来的。可下一刻，一声惊呼传来，是林沁的声音：怎么可能？铃木，他竟然抗住了！所有人都是震惊地站了起来，看向比赛场正中央的大屏幕。只见屏幕中的铃木竟是咧嘴笑得开心不已，随后就是他那贱兮兮的声音传来：不好意思，老子有护盾技能。你想不到吧？铃木此时浑身飙血，但却屹立不倒，就连克里斯夫的大锤子都已经被他捏在了手里，无法寸进分毫。克里斯夫双眼通红，愤怒地咆哮起来：卧槽，你他妈的找死！可还不等克里斯夫继续动作，铃木身后再次涌现来数不清的技能，随之而来的还有一发带着灼热温度的炽烈火球和韩阳冷漠不带任何感情的嘲讽：狗东西，老子们在等技能 CD， 你在等什么？克里斯夫出局！电光火石的瞬间，局势反转再反转。下一刻，整个会场响起交流大会以来最热烈的欢呼声，其中甚至能够听到王少少那已经发颤的声音：卧槽，龙的传人小队牛逼，真尼玛贱啊！但我真的好喜欢哦，龙的传人，从今天开始你们就是我偶像，我要跪着看到交流大会结束。第69章。老爸，你确定这是秘书，不是后妈？看台之上，克里夫斯基已经被气得浑身发抖。这小子怎么敢的呀？他怎么敢这么羞辱克里斯夫，这么羞辱我们毛熊国？可在他的身侧已经站了一圈龙国强者，段天阳、武烈、龙九都是虎视眈眈地盯着克里夫斯基。克里夫斯基甚至就连出手的机会都不可能有。克里夫斯基当然知道这情况，他也不可能蠢到在龙国的地盘上出手，那岂不是找死？比赛虽然已经结束，但全场的高呼依旧震耳。这一场比赛，龙国赢得干脆，赢得漂亮。一往无前拨云雾，只见龙头不见尾，龙的传人当之无愧，相当牛逼。随着王少少和林沁这对王牌解说搭档的收尾，这场比赛终于落下了帷幕。而全场都在认真观看这场比赛的中秀，此时的心理落差达到了顶点。黑利小队玩虐了他的相次小队，而一直被他看不起的龙的传人小队却是玩虐了黑利小队。这说明了什么？渐渐的，中秀整个人失魂落魄一般坐在那里，目中无神。与此同时，韩阳一行人也传送出了比武场。克里斯夫此时已经双眼通红的等在选手休息室的门口，刚一看到韩阳，就是怒气冲冲的走上前来。韩阳，你们为什么要这么羞辱我？羞辱你？韩阳看了一眼克里斯夫，随后不屑的笑了一声。就是羞辱你，怎么了？韩阳这一句话出口，克里斯夫顿时愣在了原地。这韩阳真是一如既往的嚣张。可克里斯夫也知道自己实力不如人，哪怕韩阳已经做出这种不屑的姿态，他也不敢发一点脾气。但克里斯夫很不服气，他目眦欲裂地瞪着韩阳：你们太卑鄙了，如果不是你们偷袭我，我们怎么可能失败得如此之快？
我可是有传说级装备的，刚刚那一场战斗我连传说级装备都没有用出来，我不服，我要求重新比赛。克里斯夫此时已经被愤怒冲昏了头脑，韩阳冷冷看着他，像是在看一个傻子。韩阳甚至没有跟克里斯夫多说一句废话，扭头就走，只剩下克里斯夫在身后无能狂怒。但在一众守卫队员的监视下，克里斯夫根本不可能动手，憋屈，无比的憋屈。克里斯夫做梦都没有想到，自己才给毛熊国争光一次，就以这种屈辱的方式被狠狠羞辱了回来。他更想不到，韩阳对自己的挑衅，对自己的腰战，一而再再而三的无视，这愈发让克里斯夫记恨韩阳。可此时的韩阳早就已经出了比赛场地，他们小队今天就这么一场比赛，接下来的时间他们都是自由的。韩阳把队友留下来观察对手，自己则是去了大华酒店。比赛结束后，自家老爹便通过言行之书联系他了。韩阳本来就跟自家老爹许久未见，自然甚是想念。等到韩阳来到大华酒店的时候，已经有服务生远远地迎了过来。由于交流大会是采用直播的形式，如今虽然才过去不到1个小时，但是韩阳他们的面孔早就被所有人熟知。那服务生满脸的激动，来到韩阳身边躬身询问：“韩阳队长，欢迎您光临我们大华酒店，我们经理马上就到。”周围不少女服务生已经是激动双眼冒光，更有不少人开始联络自己的好姐妹过来。韩阳有些受宠若惊的开口：“不用那么麻烦，我老爸在你们这订了一个包厢，我就是过来一趟。”此话一出，那服务生当即点头，连忙带着韩阳朝着他说的包厢走去。不多时，韩阳便就来到了包厢门外。服务生先是敲了敲门，随后包厢内便是传来韩龙的声音：“进来吧，兔崽子，你可算是来了。你小子今天这事情干得可太漂亮了。”韩龙一边说，一边给韩阳来了一个熊抱。“那是，我老爸都要被人封战神了，难道我这个当儿子的能怂？”韩龙闻言更是哈哈大笑。但一进门，韩阳就注意到了站在老爸身边的一个陌生女人。这个女人一身的紧身黑色职业套装，脸上一直带着友善的微笑望着韩阳。韩阳看不出这个女人的年纪，但这个女人长得可不赖，她身上有一种成熟妩媚、知性的美，关键是身材很哇塞。看到二人对视，韩龙马上笑道：“哦，小杨，给你介绍一下，这位是老爸的秘书陈毅，陈秘书，这位是小杨，想必也不用我多介绍了。好家伙，老爸都有这么漂亮的贴身女秘书了，这混的简直是风生水起。你好。”陈秘书很有礼貌地伸出手。“你好。”韩阳和对方握了握手，回以微笑。“初次见面，我也没有什么好的见面礼，小小意思，希望小杨你可别嫌弃。”说完，陈秘书竟然掏出了一枚金色的宠物蛋，拳头大小，上面还有微微的金光在流动。这是……韩阳直接查看了一番，心中大惊，这是一枚已经被鉴定过的宠物蛋 ，SSS 级宠物蛋。韩阳之所以这么惊讶，那是因为知道宠物蛋的珍稀程度，宠物蛋的爆率是极低的。就拿韩阳的老爸来说，混到这个程度，都还没有一个合适的战宠呢。像胡灵儿的老爸胡海洋也是一样，也只有像龙九、武烈这些人才有实力获得属于自己的宠物，那就更别说是 SSS 级别的宠物了。首先，鉴定就要花费一大笔钱，能鉴定出 SSS 级别，那可想而知了。陈秘书，你确定这是送我的，不是送给我老爸的？韩阳有些惊疑地问道。一旁的韩龙笑道：“臭小子，这就是送你的，不过你要到7转才能将其孵化。至于老爸，他们送的我都看不上。等这一次的大会结束后，我就去宠物岛副本挑战最高难度，刷一个老子自己喜欢的宠物出来。”而陈秘书只是微笑地看着韩阳，并没有开口说话。韩阳看了看自家老爸，又看了看陈秘书。好家伙，就这见面礼的珍贵程度，你确定这是秘书，不是后妈？第70章龙的传人，最后的希望。接下来，韩龙又给了韩阳一大堆的好东西：牧师4转转职需要的所有转职材料，牧师身上所有的4转可穿戴的装备，其中一半都是神器，最低也是普通转职者一辈子都买不起的极品装备。而且韩龙说了，这些东西可都是他自己专门去给主角刷的，没有拿国家的资源。我的个乖乖！韩阳咧嘴一笑，果然，老爸才是主角。老爸你那么猛，我能不能直接躺着算了？只要4转转职成功，穿上这一套极品装备，加上自己暗星牧师唯一职业，韩阳都不敢想象自己有多猛。和老爸还有那位漂亮的陈秘书吃过饭后，韩阳这才回到了自己的住处。一回去，韩阳就听到了一个不好的消息，实力强大的影视小队竟然输了，输给了美丽国一个叫超能 X 小队。这个超能 X 小队全队也都是特殊职业，经过一番激烈的对战后，影视小队惜败。还好不是被完虐。房间里，韩阳等人看着这场比赛的回放，战斗中影视小队表现出来的实力一样非常强劲，可每一次都被对手轻松化解，并以更强大的手段加以回击。队长，你怎么看？铃木忍不住问道。
韩阳略微思考了一下，道：“这个超能 X 小队的整体实力其实和影视小队差不多，这差就差在对方的装备和配合上要比影视小队强，而且对方好像太过于专业了，就好像经过了魔鬼训练一般，专门为了这一次的比赛而来的。”是的，我们也有这种感觉，对方的配合太默契了，严丝合缝，一点破绽也没有。狐狸儿也忍不住开口道。韩阳却是自信的微微一笑，道：“放心，有我在，这超能 X 小队还不够看的。”几人互相对视，便是哈哈一笑。队长，我们就喜欢你这副人畜无害、无比自信的样子。可在接下来的几天比赛里，龙国这一边的士气变得有些低沉了。最有希望的京都小队，实力如此强劲的京都小队也败了，也是败给了美丽国。4强诞生了，其中3个小队都是美丽国的，只有龙的传人小队闯进了4强当中。这是龙国举办的交流大会，龙国主场，最后龙国的小队差点全军覆没。龙的传人小队无疑成为了龙国最后的希望，现场数万观众全部在高呼着龙的传人，各个平台直播的弹幕也是如此。美丽国一直都是世界第1强国，他们拥有的资源要比其他国家丰富得多，如此一来，不管是装备、材料、道具、副本，他们都能比其他国家领先一大截。这一次，龙国把韩龙推了出来，就是要扬龙国国威，意义非凡。可美丽国这一次派出了这3支实力恐怖的小队参战，一样是为了扬国威而来。他们就是要告诉全世界，我美丽国一直都是第1强国，地位不可撼动。美丽国的休息室里，塔科夫戴着一顶绿色的军帽和一双墨镜，嘴里抽着大雪茄，有些得意洋洋。如今4强，我们就占了3个，这冠军，你们说，你们3个谁想拿？站在他面前的超能 X 小队、Z 小队、路霸 M 小队，3个小队的队长互相对视了一眼。塔统领，不管我们谁拿了冠军，那都是我们美丽国的冠军。这话让塔科夫咧嘴一笑，满意的点点头，道：“没错，但我们也要把我们全部的风采打出来，让这些家伙看看我们美丽国的实力。我在这里许诺你们，冠军除了龙国的冠军奖励，我会亲自再准备一份大礼给你们。”3个小队闻言，眼中都是一亮，他们心里都清楚这份大礼的分量。这时，其中一个队长却是说道：“塔统领，这个龙的传人小队好似不简单，他们的队长出手的不多，我们搜集不到这个队长的详细资料。”塔科夫吐出一口浓烟，道：“我知道，他再厉害，终究是一个牧师。你可曾见过牧师能站在世界舞台的？他能走到这里，我们就给他一个尊重。开战的一瞬间，先把他给秒了。”3个队长闻言互相对视一笑，然后点了点头。另一边，龙国的高层人物也都聚在了一起。这美丽国有点过分了，他们一直在通过不同的手段去告诉人们，美丽国就是世界第1强国，往年的交流大会就是如此。他们的总统还和我们说过，这交流大会下一次就别办了吧，实力不如人，没什么好说的。我说他们过分，是他们已经开始打我们龙国的主意。这一次向全世界介绍韩龙，真正的目的就是给美丽国一次警告。若是美丽国真的出手，那必定会引起世界大战，到了那个时候，战争带来的可怕后果可想而知了。在这些大人物交谈的时候，韩龙却在一旁保持着沉默。段天阳忍不住看向韩龙，道：“韩龙，如今只剩下你儿子的一个小队，你对小杨可否有信心？”韩龙目光炯炯，却是望向不远处的龙战大人。这一次的交流大会，这位龙国战神，也就是当初把韩龙带走的龙战大人也来了。龙战表情严肃，只是和韩龙对视了一眼，并未说话。韩龙扭了扭脖子，咔咔作响，声音有力，道：“我的种，当然不孬，我们是冠军。”对于韩龙的话，这些高层人物自然没有人敢反驳。现在的韩龙虽然才7转，而且也还没有什么实际上的地位，但他们心里都清楚，以后站在他们上面说话的一定是这位龙战大人的弟子，甚至说韩龙很有可能决定了龙国以后的国运走向。而就在这时，一名身穿黄金甲的战士走了进来，对着龙战躬身道：“大人，龙的传人小队的队长韩阳求见。”韩龙微微一惊，拿出了言行之书，发现这臭小子并没有联系自己。哦，龙战望向了不远处的韩龙，让他进来。大人，就在这里吗？要知道，这里可是龙国高层议事的地方。这话一出，众人倒是纷纷看向了韩龙。韩龙眉头微微一皱，暗想：这臭小子想做什么？第71章，我要1挑3，那就让他进来吧。既然韩龙都开了口，其他人自然没有意见。少许后，韩阳一身的黑色长衣，神情自若地走了进来。韩阳这一身打扮显得有些暗黑的风格，一点也不像一名牧师转职者。他一走进来，屋内所有人的目光自然全部聚集在他身上。韩阳扫了一眼众人，发现一半都是自己见过认识的：龙战、龙国战神、老爸的师傅龙九、职业者协会会长武烈、牧师协会会长，还有老爸
未来的龙王。韩阳朝着众人微微躬身，行了一个礼。他这一次来，其实只是想见一见能对交流大会做出决定的人，没想到这么多龙国高层在这里。小杨，你来找我们，有什么大事？率先开口的是韩龙，他朝韩阳使了一个眼色，示意韩阳不要紧张。韩阳平复了一下心情，道：我想知道你们可有权利修改交流大会的比赛规则？此话一出，众人纷纷互相对视，自然有点不明白韩阳的意思。段天阳开口问道：小杨，此话是何意？韩阳的目中顿时迸射出金光，道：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是我们龙国4年一次的盛举，可每一年都是这美丽国在我们主场夺得了冠军。这一次，美丽国更是花费了不少的资源，培养了这3支小队，在我们龙国上演内战夺冠。听到这话，众人都沉默不语，心情可想而知。韩阳继续说道：所以今年我想把冠军留在龙国。小杨，你的爱国之心我们都能体会得到，可如果我们妄想通过修改比赛规则去获得冠军，也是不光彩的。龙九皱眉开口，韩阳却是微微一笑，道：不，只要美丽国敢答应这个比赛规则，我就有信心。说完，韩阳也不卖关子了，继续说道：我要同时挑战他们美丽国3支小队，一场决胜负。什么？正所谓一语惊10座，众人听到这话都忍不住站了起来。不是，小杨，你疯了？哪怕是无比看好儿子的韩龙也被惊得不行。韩阳的眼神坚定，扫视了一眼众人，道：我没疯，我说的是真的，只要美丽国那边敢应战，我就有信心一穿3，把冠军留在龙国。众人缓缓地出了一口气，不约而同地望向龙战大人，因为在这里龙战大人才有话语权。龙战缓缓走到韩阳面前，上下打量了一番韩阳，道：那你告诉我，你的底气从何而来？你有几层把握？韩阳知道，光凭用嘴说肯定说服不了众人，这可不是小事，这可是关乎着龙国的颜面，必须得慎重。要是因为意气用事，结果被美丽国3个小队玩虐，那岂不是让全世界耻笑？韩阳也不再多说废话，直接将自己的暗星牧师面板展示在众人的面前。本来想要重新坐回去的几个人，屁股刚碰到凳子上，又疼的一下站了起来。什么？唯一职业？暗星牧师的这些技能？妖孽，妖孽啊！这简直就是辅助中的神啊！韩阳还只是展现了一大半，也只有这样才能让这些龙国的高层同意自己的决定。我们龙国一个韩龙，一个韩阳，一门双龙，能有你们父子，乃是我们龙国之幸啊！韩龙高兴的哈哈大笑，走到韩阳面前，一把就揽住了韩阳的肩膀，道：好小子，不愧是老子的种，牛逼！我本还想着去刷最高难度的天星副本，给你整一个不亚于神级职业的转职书呢，现在你这唯一职业可不比老爸的神级职业弱，不错，真不错呀！众人的脸上也都露出了欣慰的笑容，龙国有希望了。龙战大人重重的松了一口气，道：不过这1挑3的比赛规则想要改，也要征求美丽国那边的意见，只有他们同意了才能修改。韩阳微微一笑，道：那我就等着龙战大人的好消息了。不久后，美丽国的议事厅中，什么？你再说一遍。塔统帅，龙国那边说让我们3支小队同时上，他们的龙的传人小队要同时挑战我们3支小队。你舌头别打颤，你给我再说一遍。塔统帅，龙国那边。行行行，别说了。塔科夫直接将手里的大雪茄扔在了地上，狠狠地踩灭了。疯了？是龙国疯了，还是世界疯了？他们怎么敢的？狗急跳墙，一个小队同时打我们3支小队。塔科夫将头上的帽子摘下来，又戴了回去，然后又摘下来，又戴回去，来回踱步。这件事可没那么简单，作为此次的出战代表，塔科夫可要慎重考虑。1. 同意了，如果赢了不是很光彩，彰显不出他们美丽国的足够强大。2. 如果不同意，显得他们美丽国不够大气，甚至还让人诟病，说他们美丽国岂不是怕了，害怕被龙国一穿3。3. 如果同意了，甚至是打输了，那他们这一次美丽国可算是栽到家了，龙国龙威必定会顺势而起。别忘了之前那位神级职业者登场的场面。等等，输？想屁吃呢？他们美丽国花费了大量资源培养出的3支小队，3转4转中堪称无敌的存在，怎么可能会输？哪怕龙的传人小队中隐藏了一位神级职业，1挑3的情况下，他们也不可能会输。可龙国为什么要提出1挑3这么离谱的决定？这是塔科夫想不明白的。龙的传人小队，一个火系法师，一个魅影刺客，一个神圣骑士，一个狂雪战士，还有一个牧师，这样的小队拿什么1挑3？塔统帅，既然他们想找虐，那我们就光明正大好好的虐他们一番。就算那个牧师有些神秘，可他再强，强得过我们3支小队的同时进攻。就是这么一个小脆皮牧师，我一个人就能秒了。塔科夫沉思了一番后，摸了摸口袋，
发现雪茄没了，看了看地上只抽了一口就被踩灭的雪茄，然后望向众人，有些尴尬。最后，塔科夫一挥手，大声道：“给我狠狠地虐死他们！”是，塔统帅。待所有人都走后，塔科夫将地上的雪茄捡了起来，吹了吹上面的灰尘，然后躺回椅子上，点上了雪茄，舒服地缓缓吐出一口浓烟来。第72章，赢不了，你就别抽雪茄了，留在龙国抽真龙吧。此时，解说室里，王少少和林庆正在整理着4强的资料。他们是老搭档了，在国际上也是顶级的解说员。对比10转的国际大赛来说，3转4转的比赛对他们来说简直不要太轻松。只是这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的比赛解说却让他们有点汗流浃背，有一种强盛的使命感驱使着他们。当看到4强中有3个都是美丽国的小队后，他们心里其实是有一些失落的。林庆1米78的修长身材，妥妥的大美女，她端起一杯咖啡抿了一口，随之秀眉微皱：“王少少，你又没给我放糖。”王少少表情微妙地看向林庆，无奈道：“你喝错了，那是我的，这个才是你的。”啊！林庆赶忙放下咖啡，有些尴尬，闹了个大红脸。这时，王少少的助理突然急匆匆地闯进了解说室，气喘吁吁地说道：“王哥，大事，出大事了！”王少少没好气地瞪了助理一眼，道：“不是和你说了吗？遇事莫急，投胎都还要排队呢。你说你急个啥？”助理赶忙将手里的文件递给了王少少，艰难地咽了口唾沫，道：“王哥，你看。”王少少接过文件，一看到标题，整个人就是一震。少许后，林庆看到王少少这副表情，不禁好奇问道：“王少少，你别僵住啊，文件里写了啥呀？”王少少有些机械地扭头看向林庆，道：“比赛的规则改了，龙的传人小队同时挑战美丽国的3支小队，1挑3。”噗！本来喝了一口咖啡的林庆直接喷了出去。噗！啊呸！好苦！卧槽！我又喝错了。说完，林庆直接抢过王少少手中的文件，不敢相信地看了起来。文件里还说了，让王少少直接在解说室里连接现场的所有广播，包括整个京都的通讯广播，把这个消息公布出去。王少少深呼吸了一口气，熟练地打开所有设备，然后再深呼吸一口气，对着话筒大声地说道：“大家好，我是解说员王少少。”这突然的广播响起，不管是在干什么的，都本能地停顿下来。在这里，我给大家宣布一个重磅消息，这一次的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迎来了史无前例的变动。就在明天，比赛规则临时修改，由我们龙的传人小队同时挑战美丽国的3支小队，也就是说，龙的传人小队将1挑3，一场决胜负。这是一个不可思议、不可置信的消息，但确确实实的发生了。这一次的比赛，龙的传人小队是我们龙国最后的希望，他们这是要置死地而后生吗？待须真龙9天出，一洗前勿扬国威。让我们一起期待明天的比赛。轰！此消息一出，宛如在平静的海面上投下了一枚重磅炸弹，轰然炸开。刚听到这话消息的人们一时还反应不过来，以为是虚假的小道消息。可经过了王少少的广播，还有龙国网第一时间更新出来的消息，各大媒体的争先报道，这个消息才得到了实锤。天呐，1挑3！我没做梦吧？是我疯了，还是龙的传人疯了？还是世界疯了？龙的传人小队，理智，一定要理智啊！1对1还有希望，这1挑3怎么打呀？美丽国太强了啊！楼上的不要长他人威风，我相信龙的传人小队一定会创造奇迹的。奇迹个毛线，这就像番茄小叔不给量一样，总给你期待奇迹的希望，坚持到最后，发现1个月的稿费还不够交电费的。楼上的会不会说话？老子坚持到最后，全勤都没拿到。一时间，这个重磅消息爆炸的余波久久都没能散去。在接下来的时间里，所有聊天的话题都是龙的传人小队1挑3美丽国的消息，因为这太疯狂了，让人太过震撼。更多有心人关注的却是龙的传人小队凭什么？他们有1挑3的实力吗？而美丽国那边又为何会答应这种比赛规则？就连美丽国的总统得知此事后，马上就给塔科夫打来了电话，确认了此事的真假。塔科夫，你要是输了，就别抽雪茄了，留在龙国抽真龙吧。说完这话，美丽国的总统狠狠地挂掉了电话。他了解龙国的做事风格，没有一定的把握，龙国是不会去做的，但也不是绝对的。龙国敢打敢拼，在战争中永远是悍不畏死的。在有了一些把握后，他们就敢拼。这次的事件，他不可认为龙国那边是闹着玩的，敢如此做，那龙国一定是要拼了的。美丽国赢了还好，万一输了，一想到这个，美丽国的总统脸都在抽搐，因为他都不敢想，这第一强国也不是那么好当的。他私底下拉拢了那么多国家，不管是威逼利诱，还是用武力强行打下来，一是为了让美丽国更加强大，第一的位置更加稳固，也是为了拿下龙国做准备。因为只有他知道，全世界只有龙国能对他美丽国有威胁。这一次，龙国突然出现了一名神级职业，
还在交流大会上高调昭告全世界，不就是在警告他美丽国吗？如果这一次龙国1挑3还赢了，有些国家很有可能会发生倾斜。1挑3凭什么赢？拿什么赢？那很有可能对方还藏着一名神级职业。双神级职业在龙国横空出世，那意味着什么？这一边放下电话的塔科夫将嘴里的雪茄拿了下来，吐出了一口浓烟后，他直接扔在地上，狠狠地踩灭了。不知道为什么，他现在有一种不好的预感，这是一种很微妙的直觉。不对，我不能自己吓自己。塔科夫有些烦躁起来，又在房间里来回踱步。他想了100种可能，也想不明白龙国拿什么1挑3，拿什么来赢他们美丽国。最后，塔科夫朝身边的秘书一招手：“塔统领，有什么吩咐？”塔科夫停顿想了想，道：“去给我拿1包龙国的真龙，我想抽看看是什么味道。”第73章，好过某人用的什么软件基地，也不分享给人家。大华酒店，韩阳的房间里，胡灵儿等几个队友都在。队长，你太牛逼了！看看这消息一出，直接爆炸。是啊，队长，我现在刷抖音全都是这个话题，都刷不到性感小姐姐跳舞了。韩阳朝铃木翻了个白眼，道：“怎么，你都收藏了上千个性感小姐姐的视频了，还看不够啊？”此话一出，胡灵儿、赵小西、刘若冰3女同时看向铃木，铃木怔了一下，面对几人戏谑的目光，有些尴尬。铃木瞪了韩阳一眼，反驳道：“是啊，好过某人用什么软件基地，那么多好东西也不分享给人家。”3女的目光却变得严肃起来，同时望向韩阳。嗨，韩阳干咳了2声，道：“把你们收集好的对手资料都拿出来，我们要开始布置战术了。明天将是一场酣畅淋漓的战斗。”其实对于韩阳来说，并不需要什么战术区1挑3，有他在，这几个队友将发挥出无比恐怖的战斗力。明天会是一场史无前例非常精彩的对决，就连韩阳也开始期待起来了。几人在韩阳的房间里一直畅聊到了凌晨。好了，就这么决定，到时候听我的指挥，随机应变。很晚了，你们回去好好休息，明天我们一定会赢的。一定会赢的。几人互相打气，心情有些兴奋，估计今晚会失眠，因为对于这场万众瞩目的战斗，几人已经有些迫不及待了。灵儿，你不和我们一起走？你是打算在队长这里过夜不成？发现胡灵儿竟然还坐在韩阳的床上，走到门口的刘若冰忍不住开了口。反应过来的胡灵儿心中哎呀了一声，平时韩阳都是和他睡在一起的啊，不对，都是住在一个房间里的，他已经习惯了，一时竟然没反应过来，这可糗大了。胡灵儿红着脸道：“你这小妮子胡说什么呢？”见到这一幕的铃木很有深意地望了韩阳一眼，随着笑了笑，打开了房门。可房门一打开，外面竟然站着一个不知所措的女人。钟秀，没错，正是钟秀。她一直在韩阳的房间外徘徊，一直没有勇气敲响韩阳的门，所以当铃木打开房门口后，才会出现这么一幕。看到钟秀，胡灵儿马上就生起了敌意，自然没好脸色。钟秀的面色变了变，然后调整过来，道：“我找韩阳说些话，和你们无关，请你们回避一下。”铃木几人看向韩阳，韩阳点了点头，示意他们早点回去休息。可胡灵儿却没走，冷哼了一声，道：“你找我家韩阳队长能有什么好话说？还想来无脑的嘲讽一番？钟秀，你不觉得你很可笑吗？”钟秀咬着牙，抿了抿嘴唇，没有开口反驳。可下一秒，钟秀竟然一把将韩阳推进了房间，以极快的速度关上了房门，然后反锁。这突然的举动让韩阳愣了一下，然后一脸警惕地看着钟秀。外面的胡灵儿反应过来后，更是愤怒不已。喂，钟秀，你这个疯女人，开门！你要对我家韩阳队长做什么？你给老娘开门！钟秀没有理会外面的胡灵儿，而是抬头望着韩阳，然后对着韩阳深深的一鞠躬。韩阳，我为我之前的行为向你真挚的道歉，请原谅我的无知和骄横。说完，钟秀起身再看向韩阳，道：“你敢1挑3美丽国3支强大的队伍，我很佩服你的勇气，希望你能为国争光。”韩阳的眉目挑了挑，他倒是没想到这个胸大无脑的女人竟然是来和他道歉的。原来母猪是真的会上树的，当然这只是一个比喻。可不等韩阳开口说话，突然轰，韩阳的房门被轰开了，烈焰熊熊。看到胡灵儿在火焰前全身无风自动的衣服和头发，还有那双充满烈焰的眼睛，就知道此时的胡灵儿有多愤怒了。喂，胡灵儿，你疯了！钟秀怒喝一声，回头看了韩阳一眼，便匆匆的跑开了。韩阳全程一句话都没机会说，只能嘴巴微张的看着这一切。女人啊，果然是最危险的。这下倒好，可把大华酒店的高层都惊醒了，这是可糗大了。最尴尬的是，大华酒店所有的客房都爆满了，被胡灵儿这么一闹，韩阳的这间房间已然是住不了人了。没办法，韩阳只能和胡灵儿住一起了。可这一次房间里可没2张床，
一夜无话。第二天一大早，比赛现场就已经出现了爆满的情况。交流大会的举办方临时加了很多个由阵法组成的观战位，可依然是人满为患。看来不管有多少座位都是不够的了。不仅如此，单单抖音一个平台的现场直播的观看人数就好几亿人了。就连之前不打算观看的人们，因为周围人的影响也加入当中。没办法，今天这一场比赛太有戏剧性了，因为龙国人都知道，美丽国在各个大赛中总是力压龙国一头。这个4年一次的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更是如此。往年冠军总是美丽国的，这座大山他们始终翻越不过去。喊了一年又一年，我们是冠军，可我们总是亚军，这一点在国人的心中已经成为了一道无法抹去的伤疤。可今年不同了，一个叫龙的传人小队闯入了4强，成为了龙国最后的希望。可这个小队竟然叫嚣着要一挑3，这怎能让人不震惊？这场比赛哪怕是隔壁家的中华田园犬也要看上一看啊！而为了准备这一场比赛，龙战大人直接请来了一位10转的阵法大师，在场地中央布下了一个比赛场地。而且这是一个由阵法幻化而成的特殊战场，只要是在阵法战场中阵亡了，第一时间就会被传送出去。也就是说，你在阵法战场中死掉了，不会真的死掉。这样一来，虽然少了一丝真正战斗的韵味，但却激发出每一个参赛者的凶性，他们更加敢打敢拼。反正死不了，干就完事了。对此，韩阳其实是反对的，他还想着在比赛中打废这几个美丽国的队长呢。但龙国为了韩阳等人的生命着想，说什么也不愿意冒险。既然这样，那就一个一个让他们传送出阵法战场吧。第74章一挑3决赛正式开始。农历2024年8月8日，龙国京都的交流大会场地一片肃穆，现场数万观众以及屏幕前的观众都在静静地看着中央的升旗台。音乐响起，那是让人振奋、拥有信仰的龙国国歌响了起来。随着国歌响起，一面鲜红的旗帜也随之缓缓上升，随风飘扬。这一刻，龙国的每一位同胞都在注视着那一片旗帜，嘴里默默地跟唱国歌。当音乐停止，升旗完毕后，在那最高的站台处缓缓走出一人。这人身材高大，穿着一件金黄色的披风，虽未说话，却让人感到一种来自灵魂深处的敬仰。这人正是龙国战神龙战大人，他是国之利剑，为国征战数载，真所谓是戎马一生。有他在，龙国的防线从未被打破过。众人屏住呼吸，全部的目光都聚集在了这位战神身上。龙战微微仰头，深呼吸了一口气，他没有说过多的废话，只说了一句：决战现在开始。哗哗哗，一语落，全场振臂欢呼。那些已经落败的毛熊国、爪哇国，甚至是美丽国，都是一副不愉的样子。看他们高兴的样子，不知道的还以为龙国已经赢了呢。我倒要看看这龙国拿什么一挑3。一个转场，众人的视线来到了现场的中央半空，那正是此次决赛的阵法战场。这个阵法战场没有以屏幕投射的方式出现，而是直接实地真实观感，甚至让观众感受得到战场中真正的激烈打斗，说是身临其境一点也不为过。这时，王少少和林沁的声音响起：欢迎各位来到由龙国主办的职业者青年交流大会决赛的现场，我是本次比赛的解说王少少。大家好，我是解说林沁。下一秒，一个视角切换，阵法战场的左右备战区便出现了双方的小队。在蓝色方是美丽国的3支队伍，一共15人。红色方，龙国最后的希望龙的传人小队。今天龙的传人小队竟然换上了整齐统一的队服，一身的略微宽松的红色套装，在衣服的后面写着4个龙飞凤舞的大字龙的传人。这一身打扮隐隐透着东方的魅力。这一对比美丽国的3支队伍，龙的传人就显得格外的亮眼。当视角切换到他们身上时，现场更是响起了各种欢呼呐喊声。胡海洋，看看看，那是我家的闺女。刘震天，我家的闺女真是越来越漂亮了。赵天凡，说的谁家没有闺女一样。韩龙，铃木，哎，我是谁家的？这时，王少少的声音再次响起，他一一介绍了双方的小队成员。而因为这一次的比赛，很多地方都开了盘，只是比列相差悬殊，压龙的传人小队赢，1赔100；压美丽国赢，1赔10。看来依旧是许多人都不看好龙的传人小队。确实，龙国这一边拿什么来一挑3呢？蓝色方备战区，此时的塔克夫嘴里叼着一根蓝龙，他取下了黑色墨镜，扫视了一眼众人。虽然龙国的真龙抽起来不错，可我还是喜欢雪茄，你们都听清楚了吗？3支小队听到这话，有些面面相觑，显然不明白这句话的意思。听清楚了，虽然不明白，那也要高声回答。10分钟后，王少少的声音再次响起：各位，激动人心的时刻终于到来，想必昨晚各位都失眠了吧？我也是一样，数了一晚上的懒洋洋也无法入睡。
王少少的幽默引起全场一阵的笑声。废话不多说，比赛即将开始，让我们进入到阵法战场中。我们看到此次的比赛地图是一片原始森林，范围极大，双方已经进入到了地图中，被传送到了随机的位置上。好消息是，美丽国的3支队伍并没有传送在一起，全部被分开了。林沁，因为这片原始森林的范围极大，各方距离的位置也很远，想要找到对方是有一定难度的。王少少，没错，如果龙的传人能领先一步找到对方的任何一支小队，可以有机会将其一一击破。林沁，不对。王少少，天哪，龙的传人这位法师想要做什么？他直接朝天空释放了一道火焰魔法，这无疑是在给对手发射位置信号啊！王少少，难道龙的传人真的要同时面对美丽国的3支队伍，做到真正的1挑3吗？林沁，我只能说牛逼。不得不说，王少少和林沁的解说无时无刻都在牵动着观众的情绪。只见一道烈焰冲天起，越过了茂密的参天大树，在高空中直接化作一条火龙，在高空中翱翔盘旋了几圈。韩阳就是要告诉美丽国的3支队伍，我们就在这里，有种你们就一起来啊！一个一个去找你们还挺费功夫的，不如一起解决了吧。美丽国的3支队伍看到高空的火龙后，脸色自然有些不好看，对方这是在红果果的挑衅，根本没把他们放在眼里。王少少动了，美丽国的3支队伍同时都动了，他们正朝着龙的传人小队位置疾驰而来。看到这个画面，众人不觉得都紧张起来，说心提到嗓子眼，一点也不夸张。因为观众都会自行脑补，已经想到了龙的传人小队被美丽国3支队伍同时包围的画面了。因为他们都看过之前的比赛，影视小队和京都小队那么强，在1挑1的情况下都输给了美丽国，而龙的传人小队直接选择了正面1挑3，这种场面怎能不让人心跳加速？王少少，超能 X 小队、Z 小队、路霸 X 小队3支小队的移动速度极快，他们甚至动用了飞行道具。林沁，他们这是打算4面困敌，空中也不放过吗？王少少，他们距离龙的传人小队越来越近了，900米、800米、500米、300米、50米，他们来了！王少少，天哪，他们甚至直接动用了封锁战场的珍贵道具，这样一来，龙的传人小队如果想要脱离战场进行拉扯的话，希望直接就破灭了。第75章，暗渊出蛟龙，冲破9霄直化龙。阵法战场的视角画面中，超能 X 小队、Z 小队、路霸 M 小队全部出现在了韩阳等人面前，他们以3角之势将韩阳等人包围，空中更有3人使用了飞行道具封锁住了空中。这美丽国的3支小队大多数都是特殊职业，但每一个小队中的搭配都非常完美，一个辅助，一个控制，一个肉盾，2个强力输出。像什么超能弓箭手、大祭司、魔剑士、圣骑士、光法师、御灵师、圣灵师、枪炮师、机械师、雷锤者等等，甚至 Z 小队中的队长还是一名死灵法师。3名队长互相望了一眼，再次将目光放在韩阳一人身上，因为对他们来说，只有韩阳一人是神秘的，其他那几个什么刺客、火系法师、战士、骑士，他们同样不放在眼里。Z 小队的队长先朝韩阳开了口：“你太嚣张了，你的这个小队拿什么和我们打？你的底气从何而来？”韩阳掏了掏耳朵，道：“聒噪，铃木，上！”韩阳一句废话也没说，直接开打。场外，王少少，铃木动了，他可是一名刺客，他竟然率先发起了冲锋。对方的3支小队也动了，他们无视了铃木的冲锋，而是直接锁定了韩阳队长。对方的超能弓箭手、枪炮师、机械师直接在韩阳队长的身上形成了红色的锁定标记，他们这是打算一开始就将韩阳队长秒掉。等等，发生了什么？在3名敌人的锁定攻击下，韩阳队长竟然毫发未损。林沁是神域之光，韩阳队长释放了牧师的神技神域之光。王少少，牧师神技可立即治疗目标 50% 生命值，在30秒内持续回复目标 50% 的生命值，增加所有抗性 50%， 增加移动速度 20%， 所有伤害降低 30%。 不仅如此，刘若冰这位神圣骑士一直护在韩阳队长的身边，同时释放了石灵盾防御技能，此技能一样是神圣骑士的神技，可减少受到伤害的 50%， 还能保护最近的友军，享受这个技能的属性。王少少可谓是见多识广，对各个职业的理解、技能理解，加上有选手的基础资料，可以让他在解说的时候得心应手。韩阳队长也动了，黑芒闪动之间，韩阳队长抬手就瞬发了暗星诅咒技能，此技能让对方所有的队友全属性降低 50%， 命中降低 60%， 血量降低 30%， 防御降低 50%， 也是一个神技。不仅如此，韩阳队长还瞬发了一个辅助技能暗星祝福，此技能让龙的传人小队全属性提升 100%， 攻击速度提升 30%， 血量提升 50%， 攻击附带黑暗属性，
可使被攻击目标进入虚弱状态。天呐，这是什么逆天的辅助技能？那一边，铃木冲到 Z 小队面前的时候，遭受到了魔法攻击，但铃木释放出了幽灵疾步，全部都躲了过去，并且在下一秒进入到了前行状态。我大胆的猜测，铃木的目标不是 Z 小队。美丽国的3支小队也相当的谨慎，直接全部释放了近身技能，让在前行中的刺客无法靠近，因为隐身中的刺客受到技能伤害就会现身。王少少的语速极快，无数观看本比赛的观众此刻都全神贯注，看着眼中的战斗画面，加上王少少和林沁的解说，可谓是酣畅淋漓。一是因为韩阳释放的神技而感到震惊兴奋，一是因为美丽国做出的防御感到紧张。林沁出现了，铃木的目标果然不是 Z 小队，竟然是空中的那名超能弓箭手。王少少来了，铃木释放出了刺杀艺术，可让释放者腾空2秒钟，一个绞杀现身后触发 100% 的残暴暴击伤害，加上韩阳队长的辅助属性，那名超能弓箭手直接就被铃木给秒了。这一幕一出现，龙国的观众马上就响起了欢呼，振臂呐喊，爽，太爽了！他们虽然心中都有期盼，可其实打心底里是不看好龙的传人小队的，因为那真的太过悬殊。可当龙的传人小队一个照面就秒掉了对方一人，这种直击灵魂的快感太爽了。有些刺客职业者更是喊得喉咙都沙哑了，因为刺客这个职业本身就不是很受欢迎，不管是去比赛还是下副本，或者是上了真正的战场，那些高输出职业永远是主流。王少少，他就像是黑夜中的精灵，因为你还没看到我，你就死了。林沁，牛！王少少，等等，这还没完，韩阳队长又瞬发了几个技能，而且全部都是天赋技能：暗星之力、暗堂祷告、暗星之王，全部是3转唯一的天赋辅助技能。暗星之力可使队友和自己的暗属性伤害提升 30%， 对神圣系伤害增加 500%， 所有技能冷却降低 20%， 释放技能有 20% 概率强化本次技能效果的 150%。暗堂祷告可使自己和队友所有技能对暗属性怪物效果增加 300%， 所有 debuff 类技能持续时间增加 300%， 并附加额外黑暗属性伤害，对低等级暗属性怪物有压制作用，使其无法释放技能。黑暗本源赋予自己魔力黑暗属性，暗属性技能效果提升 500%， 对神圣系伤害增加 1000%， 所有技能有 50% 概率使目标堕入黑暗，全属性提升 300%， 所有伤害增加 200%， 受到伤害提升 30%， 可在一定程度上操控堕入黑暗的生物。天呐，太夸张，太逆天了，这不是要把 Z 小队的队长这位死灵法师压制的死死的？王少少的语速极快，他一口气念完这些技能介绍，竟然还有气。林沁，太牛逼了！王少少，不对，韩阳队长的这些技能一放出来，全都是暗幕的辅助神技，这样一来，整个龙的传人小队都得到了一个逆天的飞跃。林沁的语气开始激动起来，没错，有了这些辅助神技，龙的传人小队的属性直接拉满，已经达到5转最强战力的梯队战斗力。王少少，不愧是龙的传人，给了我们一个大大的惊喜，真所谓是暗渊出蛟龙，冲破9霄直化龙。第76章，一声龙吟响九幽，一抚一个小朋友。阵法战场中，美丽国的这14人脸色都变了。就在这14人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一抹紫芒悠悠流转，一名停止了释放近身技能的肉盾突然瞳孔一阵收缩，下一瞬已是被传送出了阵法战场。王少少，太牛 X 了！一个刺客直接将对方的一名肉盾给秒杀了。那自然是铃木，得到了恐怖的全属性增强后，哪怕他是一名刺客，也能瞬秒肉盾。而作为经历过魔鬼训练的3支美丽国队伍，虽然脸色大变，可也很快反应过来。马克，使用侦察道具，先防住这个刺客。其他人随我全部锁定那名牧师，一定要秒了他。哪怕知道了对方的战斗力堪比5转最强战力，可 Z 小队的队长依旧没有放弃。这是关乎国家之间的斗争，没有倒下，那就继续战斗。因为侦察道具的出现，铃木就无法进入前行状态。可以说，隐身的刺客和不隐身的刺客完全是2个职业一样，无法隐身的刺客战斗力被削弱了一大半。王少少，我们的韩阳队长再次被对方锁定，而且这一次对方是全员锁定了韩阳队长。林沁，可是我们的神圣骑士动了，现在的这名神圣骑士堪称是最强肉盾，无论是防御还是血量都达到了一个非常恐怖的数值。王少少，他动了，他就像一名女战神一般，扛着坚不可摧的盾牌朝着敌人冲杀上去，他手中的长剑宛如烈日灼灼，神圣而强大。王少少，卧槽，秒了！我们的神圣骑士，一个专注于防御的肉盾，竟然把对方的一个强力输出给秒了。林沁，太牛 X 了！王少少，这还没完，我们的那名美女狂雪战士也动了，她全身都在闪烁着猩红之光，她在狂化，甚至是在龙化。
在观众的视角可以清楚地看到，赵小西的双眼在流转着红芒，全身也在闪烁着红光，甚至有一条红色的长龙虚影在她的身体四周盘旋飞舞。赵小西手持的双斧更是有红色的电流在噼里啪啦作响，这是狂化后的赵小西，一旦进入狂化状态，自身的全属性都会提升 30%， 而且当血量低于 10% 的时候，会触发狂化被动，一口气就能回满血。这就是狂血战士，加上韩阳给他加持的变态属性，现在的赵小西成为了真正的狂战士。王少少一声龙吟响九幽，一斧一个小朋友。林庆酷，王少少等等，对方那么多技能甩在韩阳队长身上，韩阳队长靠着全属性的疯长和神域之光的恢复，竟然毫发未损，强，真是太强了。这一幕又一幕的战斗画面，让的龙国的观众陷入了一种疯狂的状态，仿佛多年的委屈在这一刻全部宣泄了出来。画面中，刘若冰就像某联盟的日女一般，此刻的她全身金光闪烁，对方的攻击打在她身上就像挠痒痒一样，而她不但拥有超强的控制技能，几剑砍下去，对方都来不及回血就被砍死了。赵小西这个狂战士就更夸张了，他手持双斧，见人就劈，追的那些美丽国的队员四处逃窜，因为他们封锁了这一片的战场，他们自己也无法离开，除非现在解除封锁，然后逃之夭夭。可一旦这样做的话，他们甚至无颜回国。至于暴露在侦探道具下的铃木，当大家都以为他无法再发挥战斗力的时候，铃木手持匕首，把自己当成了肉盾，再次单顶对方的强力输出，只要距离对方3米之内，他就能释放瞬移封喉技能，依旧是秒杀。刺客的暴击伤害还是非常恐怖的。别以为这很夸张，韩阳大幅度的削弱了对手的全属性，再大幅度的增强队友的全属性，这样再达不到秒杀对方的效果，那就对不起暗幕这个唯一职业了。这时，那名 Z 小队的队长让队伍中的一名空间法师将自己暂时保护在临时开阔出的空间中，然后高举法杖开始吟唱亡灵魔法。王少少，那名 Z 小队的队长终于出手了。亡灵法师的强大，大家也都是知道的，传说中的亡灵天灾一度成为了各个职业者的噩梦。下一刻，在地上不断的钻出骷髅亡灵，天空中也出现手拿镰刀的黑袍亡灵，甚至是在参天大树里也钻出了模样恐怖的亡灵。一个亡灵军团以极快的速度形成了。这其中的军团亡灵领袖是一个巨大无比的恶魔虚影，他没有下半身，下半身流转着一股黑气，移动速度宛如闪电一般迅速。而且这些亡灵的仇恨全部转移到了韩阳一人身上。杀了他，杀了他！那名 Z 小队的队长嘶吼了一声，看得出他现在很激动，甚至进入了一种癫狂的状态。呼呲呼呲，密密麻麻的亡灵发出难听的呻吟声，举着各种奇奇怪怪的武器朝着韩阳冲杀过去。王少少，这些亡灵军团的属性非常的强大，单凭这名队长一人就足可以单挑他们其中一个小队了，但是他们的攻击目标是韩阳队长，这好像有些不理智啊。林庆，哦，怎么说？不得不说，林庆一直都捧梗的非常好。王少少，别忘了，咱们的韩阳队长可是牧师中的唯一职业，暗星牧师。林庆，哦，之前介绍过的那些技能属性，这下可就好玩了。画面中，当亡灵领袖带领着密密麻麻的亡灵军团冲杀到韩阳面前时，他们却突然全部都停住了，就像被人施了定身术一般，一动不动。Z 小队的队长有些懵逼，他忽然感觉他失去了操控这些亡灵生物的操控权。法克！Z 小队的队长怒骂一声，吼道：“上啊，杀了他，杀了他！”可 Z 小队的队长法杖都快要挥断了，那些亡灵生物也没有理他。你们若敢违背我的命令，我便不再召唤你们回去，让你们在这烈日之下暴晒而亡。他甚至说出了威胁的话语，可这些亡灵生物依旧没有理他。而就在这时，韩阳的嘴角微微上扬，露出了邪魅一笑，然后高举法杖对准了 Z 小队的队长，淡淡开口：“杀了他！”第77章，我们是冠军。话音一落，戏剧性的一幕出现了，那些亡灵生物齐刷刷的转身回头，望向了 Z 小队的队长。这一幕一出现，无数的观众顿时拍手叫好，别提有多激动了。那些通过电脑手机观看直播的观众就更加不用说了，正所谓自古评论出人才，那些满天飞的弹幕评论，每一条都是精品。王少少，被我猜中了。大家看到那位 Z 小队的队长此时的表情有多精彩，从惊异到愤怒，从愤怒到不可置信，从不可置信到一脸懵逼。而加上这位 Z 小队之前的威胁话语，这些亡灵生物随着领袖发出了愤怒的喊杀声。接下来在画面中可以看到，那些密密麻麻的亡灵生物直接撕开了空间魔法，将这位 Z 小队的队长完全的淹没下去，只留下了一声凄厉的 NO。 不远处的那名空间法师看到这一幕，直接愣在原地，一脸的怀疑人生。可就在这时，一颗从天而降的巨大火球直接砸在了这名空间法师的头上。王少少，是狐狸儿，
这位火系法师终于出手了，一出手直接就秒掉了那名空间法师，在原地留下了一个巨大的焦坑。一根火红色的法杖在狐狸儿的手中一个翻转握住，狐狸儿扭头望向韩阳，抛了一个媚眼。韩阳露出迷人的微笑，回了一个媚眼。下一刻，狐狸儿脚下生风，跑到了刘若冰的身后，有这么一个变态的肉盾顶在最前面，哪怕是竞技魔法也有足够的吟唱时间了。一场混战已经拉开了序幕，应该说是一场碾压的战斗开始了。5人对15人，还是美丽国的3大强队，谁也想象不到会出现完虐的这一幕。就算使出了浑身解数，狼狈的躲闪逃跑，美丽国的这些队员最终也没有解除封锁道具，是要拼死到底，输也要输得漂亮。而比赛进行到这里，龙国的无数观众早已经坐不住了，在现场的这些观众就不说了，在外面聚在酒馆、大排档观看比赛的那些人早已经疯狂起来，大口喝酒的、狼嚎发泄的、摔酒瓶子的、光着膀子互相拥抱的、躺在地上嚎啕大哭的，什么样的情况都出现了。对于场内场外的呐喊欢呼声、国民的震动，在阵法战场中的韩阳等人是完全不知道的。而这场战斗还未结束，解说也还在继续。王少少、狂血战士赵小西逮住了对方一名圣盾骑士，一记平 A 再平 A， 一发血石怒吼触发了血怒效果，暴击直接带走了对方。林庆太飒了！王少少、神圣骑士刘若冰一人同时抗住了3人的高输出技能伤害，在空档之际直接抽剑砍在了对方一名枪炮师身上，一剑、2剑、3剑，对方直接破防，血量见底。可这时对方的一名圣灵师释放了群体免疫技能，进入了3秒钟的免伤状态。在这3秒钟的时间里，对方3人选择了后退。等等，一直跟在刘若冰身后的爆炎法师狐狸儿趁着3秒一过，直接释放了一记爆炎天星瞬秒，他把对方3人直接给瞬秒了。林庆没有全部秒掉，那个圣灵师触发了被动技能，可魅影刺客铃木却悄无声息地出现在那名圣灵师身后，对方连人都没有见到，便被抹了脖子。王少少和林庆这2位王牌解说在解说室里已经站了起来，越说越激动，都快要站上解说台上了。哪怕是解说国际时转的大赛，他们都没有这么激动过。让他们如此失态的原因只有一个，这一场战斗振奋人心。经过一场碾压式的追杀之后，美丽国3支小队15人，如今只剩下了无比狼狈的5人。这5人能支撑到现在，靠的都是自身的被动技能。他们在队伍中不是最强的，可生存力却是最强的。可这时的狐狸儿几人没有继续出手，只是呈4角之势将对方5人包围起来。下一秒，狐狸儿几人同时望向了韩阳。韩阳全程除了释放辅助技能都没有出手，在人们的认知里，牧师本就应该这样，躲在队友后面加血加状态就行了。看到韩阳朝着那5人走了几步，然后目光锁定在那5人身上，并缓缓地举起了手中的法杖。这一幕在无数的观众眼里仿佛定格住了，整个世界也变得安静下来。不过这时王少少的声音响了起来，我想很认真地问问大家，你们见过牧师秒人吗？没见过。对的，我也没见过。林沁，我想我们很快就见到这一幕了。画面中，韩阳一身的红色队服，手中举起的法杖正在闪烁着乌光。突然，战场中天地变色，狂风大作，就在那5人的头顶之上，忽然出现了一颗巨大的黑暗能量球。这颗能量球散发着耀眼的黑紫色光芒，其中还有丝丝电流在来回闪动着。这一幕一众瞩目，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轰隆隆，黑芒闪动，整个阵法战场一阵的晃动，余波散发出的黑芒将整个阵法战场都淹没下去。静，安静，全世界都安静了。待黑芒散去，阵法战场中的画面再次出现在众人的眼前。战场中有黑烟升起，狼藉一片。可这一片战场中再没有了美丽国任何一名队员，只剩下了龙的传人小队。龙的传人小队5个人整整齐齐地站在一起，气势逼人，威风凛凛。这一刻，无数人的心脏在狂跳。他们见到这一幕的第一反应竟然是有些傻眼了，这一幕看起来竟然有些不真实。赢了？赢了吗？赢了！我们龙国赢了！这一刻，就连解说室里都没有了声音。等王少少回过神后，整个人亢奋到了极点，直接站在解说台上，握着话筒的手止不住的颤抖，狂吼了一声：“我们是冠军！我们是冠军！”这一声“我们是冠军”终于可以喊出来了。王少少那嘶哑的嘶吼声响彻天际。林沁在一旁鼻子一酸，红了眼眶，最后和王少少相拥在一起，热泪盈眶。这一声“我们是冠军”，他们等了太久，太久了。第78章举国狂欢，我们是冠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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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沸腾了，全场的观众沸腾了，全国的观众也沸腾了。也不知道手里拿的是什么东西，反正全部朝空中抛去就对了。他们尽情的呐喊、咆哮、欢呼，喊着喊着，眼眶就红了，许多人相拥而泣。在现场有2名战士，一个叫胡腾，一个叫刘猛，
他们疯狂地抱在一起，然后也不管身边的人是谁，是人就拉着大笑道：“老子曾经也是韩阳队长的队友，我们一起下过副本。”在一处看台上，钟秀轻轻擦掉滑落在脸颊上的泪痕，他笑了，笑得很灿烂。打败美丽国，为国争光，一直都是他的梦想。他的这个笑容是笑自己之前的愚蠢无知，也发自内心的高兴，因为有人替他完成了这个梦想。人不会永远那么幼稚，也不会永远的无知，人都是会变的。在主看台上，就连一直不苟言笑的龙战大人也露出了一抹欣慰的笑容。这其中最兴奋的就是武烈了，他是牧师协会的会长，而韩阳是牧师协会的代言人，反正怎么说就是他的人。一旁的韩龙却如释重负一般，重重地呼出了一口气，抬头望向天空，喃喃道：“秀儿，你看到了吗？你的男人和你的儿子现在可牛逼了。”在韩龙心里，一直放不下的自然就是这个儿子了。就算他再牛逼，他也不可能一辈子都能保护儿子，老虎也有打盹的时候。可现在不一样了，儿子变得和自己一样牛逼，那他就能放心的去冲刺实传了。这一边，胡海洋、刘震天等人也陷入了狂欢，一直在那说着：“看，快看，那是俺家的闺女，就问你漂亮不漂亮？”要知道，胡海洋如今才达到了7转，而刘震天可是一名10转强者，平日里这两人是不可能会有什么交集的。可现在两人竟然能拥抱在一起，也算是一大奇景了。至于那毛熊国、爪哇国等等的代表，此时的脸色就有些阴晴不定了。特别是毛熊国这一边，他们明明没有夺冠的实力，一开始就没皮没脸的对龙国一顿嘲讽，那自然是依仗着美丽国。现在看到这个结果，毛熊国的那几人脸都黑了，瞬间变成了狗熊。这时，在现场中央的阵法战场被撤去了，一个漂浮在空中的站台出现，韩阳5人就这么静静地站在站台之上，扫视着数万的观众，享受着他们的狂欢。龙的传人，龙的传人，龙的传人！不知道是谁掀起的头，全场一下子就高呼起龙的传人。另一边，被龙的传人小队一挑3的美丽国3支队伍，此时的他们有些失神，目中无神，却隐隐透着一丝恐惧。没错，就是恐惧，没有人能感受得到他们此时心中的那一股恐惧，那是被对方完虐支配后的恐惧。面对这一支龙国小队，他们没有丝毫的反抗能力。特别是 Z 小队的队长，他竟然是被自己召唤出的亡灵军团给灭掉的，这就像是一场噩梦一样。那名暗幕的恐怖实力深深烙印在了他的内心深处，太可怕了。至于塔克夫，他刚刚挂掉了总统的电话，现在的他浑身颤抖。法克，法克，法克油！塔克夫将头上的帽子砸在了地上，将黑色墨镜摘下，也狠狠地砸在了地上，然后将叼在嘴里的蓝龙取下，也想狠狠地砸在地上。不过他的动作在中途停了下来。塔克夫看了一眼手里抽了一半的蓝龙，表情很是精彩。最后，塔克夫没有将这半截蓝龙扔掉，而是重新放回嘴里，狠狠地吸了一口。这时，段天阳也接到了龙国国座的电话，也不知电话那头说了什么。段天阳满脸含笑，一个劲的点头。挂了电话后，段天阳走到龙战身边说了几句话后，便走到最前面，拉起了一个话筒，朝着还在狂欢的数万观众开了口：“诸位！”一语出，全场唰的一下安静下来。恭喜我们的龙的传人小队获得了此次交流大会的冠军。接下来，让我们有请龙战大人，还有我们的神龙战士韩龙，给我们的冠军颁奖。啪啪啪啪！全场顿时响起了雷鸣般的掌声。只见韩阳5人穿着统一的队服，缓缓走到了全场，甚至全世界最瞩目的颁奖台上。龙战和韩龙一袭金色披风，上面还雕刻着栩栩如生的金龙，他们并肩而行，也走上了颁奖台上。走到韩阳面前，韩龙忍不住咧嘴一笑，给韩阳竖起了一个大拇指。韩阳此时的心情也是很兴奋，很激动，也回了一个大拇指。龙战扫视了一眼5人，最后目光落在了韩阳身上，他的脸上没有笑容，更多的是严肃。韩阳，你可知道你们将这一拳打出去，对龙国来说有多大的意义？韩阳和胡灵儿几人对视了一眼，想了一会后，韩阳也变得严肃起来，回答道：“这一拳打出去，免得百拳来，对于现在的龙国来说，至少拥有了几10年的安全发展的空间。”听到这话，龙战满意的点点头，有些赞许的看了看韩阳，再看了看韩龙。龙国能有这么一门双龙，确实是大幸。龙国的国运正在发生变化，或许命运的齿轮也开始悄悄的转动了。因为现在颁奖台上并没有开麦，所以他们的对话自然没人听得到。叔叔好，叔叔好，叔叔好。这时，胡灵儿3女纷纷朝韩龙行礼，那态度简直不要太好，甚至一下子都变成了乖乖女的形象，哪还有之前女战神的英姿飒爽？哎，好，好好。韩龙笑得合不拢嘴，在这3女身上一阵的打量，暗想这臭小子艳福不浅啊。一旁的铃木脸上抽搐了一下，整得他有些尴尬。叔叔好。铃木直接走到韩龙面前，
来了一个深深的鞠躬行礼。我靠，抱大腿这种事情，怎么少得了我铃木这个大刺客？这突然的举动倒是让韩龙微微一顿，但还是笑容满脸，嘴里说着好好好，然后将铃木扶了起来。第79章，额外奖励，一人一件神级装备。韩阳见到这一幕，心里偷笑。铃木啊铃木，你太单纯了，这3个妮子可不是想着抱大腿那么简单。随后，龙战大人和韩阳说了几句话后，便将颁奖台的话筒拿了起来。诸位，大家都知道，此次交流大会的冠军奖励是一件神级装备，但我们的龙的传人小队为我们龙国创造了一个奇迹，所以国佐刚刚来电，给了此次冠军小队一个额外奖励。这个额外奖励就是5件神级装备，龙的传人小队一人1件。哗！此话一出，全场哗然一片，却马上响起了震耳的掌声。5件，这可是5件神级装备啊！先是横空出世的神级职业，后是唯一职业暗木诞生，又是5件神级装备的冠军奖励。这一次，龙国的实力清楚地向全世界展示了一遍。美丽国，你最好睁大眼睛好好看一看，别整天在全世界面前臭显摆你们的实力有多强了。这时，龙战大人一招手，5条金光灿灿的龙形吊坠便出现在颁奖台上。此神级装备名叫盘龙吊坠，4转以上便可佩戴。名称：盘龙吊坠。品质：神级。佩戴等级：4转200级。属性：佩戴者可永久获得全属性 10% 的增强，所有技能永久获得等级+1，所有佩戴的装备获得永久强化等级+1，携带的宠物获得永久悟性等级+1。主动技能：可瞬发龙吟，将敌人震晕。霸气技能：100%命中目标，让敌人陷入2秒钟的眩晕，冷却时间10分钟。被动技能：无法被锁定秒杀，当受到致命一击时，触发盘龙护主，受到10秒钟的无敌保护，免疫所有伤害，并获得1次瞬移100里的主动技能被动冷却24小时。看到这件神级装备的属性信息，狐狸儿几人心跳加速，脸上洋溢着激动的笑容。就连韩阳也有些兴奋，他最看重的就是这件神级装备的被动技能。虽然有1天的冷却时间，可这绝对是保命的王牌手段，甚至还能逃之夭夭。今天自己在交流大会上大放异彩，也暴露了唯一职业暗幕，自己的横空出世不但震惊了所有人，自然也让敌对国家列为重点的关注对象。哪怕有国家的重点保护，可不管怎么说，现在的自己也才3转而已，还需要一定的成长时间，在这段时间里，自己其实是很危险的。所以，这件神级装备对他来说至关重要。龙国自然也想到了这一点，当初韩龙一达到4转，马上就获得了这件神级装备，为的就是让韩龙有一定的自保能力。要知道，人外有人，山外有山，那么多国家，各种特殊职业层出不穷，甚至是罕见的隐藏职业，甚至是神级职业。若是他们豁出去了，也要暗杀韩龙。哪怕有10转强者贴身保护韩龙，在韩龙没达到10转之前，也是很有可能被对方暗杀掉的。至于珍稀异常的神级装备，每一个国家都非常的缺，只是他们不像龙国这么大方罢了。少许后，韩龙先拿起了一条盘龙吊坠，然后走到韩阳面前，微笑道：“我给你戴上。”韩阳微笑点头。这件神级装备虽然说了佩戴等级需要4转200级，但依旧是可以戴上的，只是没有达到4转，无法获得其中的属性罢了，就暂时当做是一件饰品了。接下来，龙战大人和韩龙一一给狐狸儿几人戴上了盘龙吊坠，然后面对全场的观众，面对全世界的镜头，5人并肩而战，享受着这漫天的欢呼，为国争光的荣耀。这一次备受瞩目的交流大会也就落下了帷幕，最终以龙国完胜收尾。龙国举名同庆。而在遥远的美丽国，一间最高级的议事厅中正播放着韩阳几人领奖的画面。会议桌前坐着10几人，这10几个人的脸色都有些阴晴不定，互相都有自己的小心思。可这10几人都是目前位列前10强国的各个代表，身份地位自然不用说，而且他们个个都是10转强者。游戏融合现实到现在，目前全世界的10转强者还未超过50个，加上陨落的、新进的数量一直保持在50左右。这时，咔的一声，播放的屏幕被关掉了。美丽国的总统特莫斯不考普在主位上缓缓站了起来，他有一股睥睨天下的威严与气势，他静静地扫视众人，却没有开口说话。这其中有毛熊国、爪哇国、泰国、印度国、大鸡国、鸟国、韩国等等。此时的气氛有些沉闷和凝重。这时，大鸡国的代表率先起身，打破了这个让人很不舒服的气氛。这人似乎并不惧怕美丽国的总统，一开口就直接说道：“我想，我们应该要考虑一下战队的问题了。”此话一出，众人的目光刷刷地聚集在大鸡国的代表身上。特莫斯不考普却是微微一笑，轻松地说道：“威古斯，你最好重新组织你的语言，重新说一次。”威古斯也是微微一笑，也表现得很轻松。
道：“不用了，这句话我只说一次。”特么斯不考普的眼中顿时迸发出一抹杀意，他缓缓地走到威古斯面前，道：“早就有人告诉过我，你大姬国和龙国的关系密切，可你大姬国却和我美丽国一样的密切。那句话怎么说来着？哦，脚踏两只船，你大姬国就不怕闪了腿，或者有人在背后踢你们的裆不？”威古斯退后了一步，面无表情，道：“这一次，我选择站在龙国那一边。”话音刚落，特么斯不考普立刻举起了手，对准了威古斯。他的手里没有拿着枪，只是做出了一个枪的手势。在外人看来，或者这有点好笑，甚至是幼稚，可在场的人都知道这个手势有多恐怖。威古斯依旧没有露出惧意，而是淡淡的开口道：“特么斯不考普，我赌你的枪里没有子弹。”砰！话音刚落，便是响起了一道震耳的枪声，一颗爆炎火弹直接在威古斯的脑袋上炸开了花。不好意思，你赌输了。可当烟雾消散后，威古斯并没有死，被破坏的脑袋正在迅速的恢复生长。特么斯不考普的这一枪只是把威古斯的被动技能打出来了而已。接下来无人说话，特么斯不考普也只是看着威古斯。最后威古斯的嘴角一上扬，便潇洒的转身离场。第80章，从现在开始，你和你老爸一样，享受国家最高待遇。这一边交流大会虽然已经结束，数万观众也都有序的离场，但萦绕在每一个人心头的那种激动与兴奋久久挥之不去。那些短视频平台、直播平台等等依旧在不断的回放着这一场1穿3的精彩战斗。这场1挑3的战斗必定会成为经典，毕竟经典永不过时。有些女观众都还在弹幕上疯狂的喊着要给韩阳生猴子，更夸张的是那些要给韩阳生100个、1万个猴子的女观众。当有人跳出来说：“你们都是母猪吗？这么能生，一窝一窝的生。”这帮疯女人才消停了下来。比赛结束后，胡灵儿、刘若冰、赵小西、林木都回到了自己的酒店房间，段天阳直接派了京都护卫队保护4人，整个大华酒店顿时变得森严起来。而韩阳则是被带到了议事厅里。此时的议事厅里只有6人：龙战、武烈、龙九、段天阳、韩龙以及韩阳。这时龙战朝武烈开了口：“我知道韩阳是你牧师协会的人，可你现在已经没有足够的能力留下他了，你可明白？”武烈的脸色自然有些不好看，他微微叹了口气，虽然不情愿，但还是点了点头。龙战也点了点头，看向身边的韩阳，道：“韩阳，从现在开始，你将和你的父亲一样，享受国家最高的待遇。你暂时不能回山城了，就留在京都吧。你是辅助职业，我也没有资格收你，不过我这里已经有了人选。”段天阳微微皱眉，道：“龙战大人，你说的这个人选不会是九魔老头吧？”龙战大人无奈的点点头，道：“没错，就是这老头。可这小老头不太靠谱啊，整天醉醺醺的，喝酒误事啊，特别是误了大事，把小杨交给他，我不太放心。”段天阳是反对的，龙战却是抬手示意段天阳稍安勿躁。这老头随我征战多年，一直都是我的专属辅助，你可曾见过他误事？这老家伙喝得越多，战力就越猛，能将我从鬼门关拉回来的人，放眼整个龙国，唯独他一个。上次我一人通关笑魔山最高难度副本，硬是被这老头拉去喝了一宿，我都醉了3次了，这老家伙都还没醉。一旁的韩龙冷不丁的来了这么一句，听闻的众人都忍不住哈哈一笑。你可能不理解醉了3次是什么意思，也就是说，你醉了1次后睡醒了，又被灌醉了1次，然后又醉得不省人事睡过去了，可醒来后又被灌醉了1次。可韩阳听到这话，脸上的肌肉忍不住抽动了几下。他平时很少喝酒，酒量差到了极致，把他交给这么一个老酒鬼。龙战大人，能不能给我介绍一下这位九魔老人？韩阳心中打鼓的同时，对这位九魔老人也有些好奇。这老头啊，和你一样获得了一个唯一的辅助职业酒神，如今在10转的辅助排行中可是名列前茅的。他的技能大多数都与酒有关，听起来有些奇怪，可治疗效果、控制效果、解控效果、加持状态的效果却是异常的强大。不过你的这个暗幕职业的上限要比这老头大太多了，待你达到10转的高度后，我们很难想象你有多强。韩阳闻言眉目一扬，哦，还有这么奇怪且强大的唯一职业？既然我要留在京都的话，我希望我能和我的队长好好的告别。韩阳知道这一次和胡灵儿等人分开后，也许需要很长一段时间才能相见了。龙战点了点头，道：“这个倒是小事。”说完，龙战抬手做了一个手势，道：“剑灵，出来吧。”话音一落，一名穿着黑袍的人竟然凭空出现在了韩阳的面前，这可把韩阳吓了一跳。他万万没想到，在这里竟然还隐藏着这么一位强者，而他丝毫没有察觉。韩阳，给你介绍一下，这位乃是10转强者，仙剑职业，以后他就是你的贴身护卫。他以剑破空，可以在任何地方劈开一道空间，然后隐藏其中。这世界上除了那几个老家伙外，没有人能发现得了他。
由他贴身保护你，我们才能放心，这也是国祚的意思。韩阳上下打量一下这位叫剑灵的10转强者，他全身都包裹在黑袍里，甚至连他的脸都无法看见。你好，以后就麻烦你了。韩阳礼貌地伸出了手，剑灵没有说话，只是点了点头，伸手礼貌性地和韩阳轻轻一握。好家伙，竟然不说话，这样根本不知道对方是男是女。韩阳，你别介意，他不是哑巴，只是单纯的不爱说话。韩阳闻言微微一笑，道：好，我知道了。而在一旁没有说话的武烈和龙九便打算要离开了，不过却被韩阳叫住了。武会长，我们之前是有赌约的，当然了，这个现在已经无所谓了，不过我说过要让牧师成为重要的辅助职业，我是一定会做到的。韩阳知道自己如今这么强大，能在交流大会上大放异彩，靠的自然是这个唯一职业暗牧。普通的牧师职业依旧还是原地踏步，就算因为自己在交流大会上的表现，许多人愿意组队牧师，可如果还是和以前一样去玩牧师，那牧师这个职业还是一样起不来的。武烈听到这话，眼睛一亮，道：哦，小杨你说的可是真的？韩阳微笑点头，道：自然是真的，这几天我就会写一个牧师的攻略搭配，写完后我会亲自发给你，只要这些牧师转职者愿意去学，按着攻略的路线走，我相信牧师一定会成为一个必不可少的辅助职业。武烈闻言哈哈大笑，高兴地拍了拍韩阳的肩膀，道：好好好，不愧是我牧师协会的圣子。一旁的龙九抿了抿有些干涩的嘴唇，道：小杨啊，干脆你把法师啊、战士啊、骑士啊、刺客呀等等的职业攻略都写了吧，到时候统一发给我。龙九，你丫的滚好吗？人家小杨现在哪有那么功夫写这些玩意？升级懂吗？小杨现在肯定要以冲刺10转为主要目标。10转吗？韩阳的眼中升起了一抹浓浓的期待。第81章，暂时分别。大华酒店69号房，胡灵儿坐在床上双手抱膝，对比之前的壮大场景和嘈杂的环境，安静的房间里竟是多了一丝孤独。兴奋还是兴奋的，可知道韩阳被带走后，胡灵儿就有些失落了，因为他知道以后想再见到韩阳可就没那么容易了。这么长时间的相处，而且还每天睡在同一个房间，这突然少了一个人，自然是有些不习惯的。龙的传人虽然创造了奇迹，打败了美丽国，但胡灵儿几人心里都明白，这个奇迹其实是韩阳一个人创造的。说的明白点就是，他们几个强是强，可最多和影视小队、京都小队五五开。如果没有韩阳逆天的辅助效果，他们是不可能打败美丽国，创造1挑3的奇迹。也就是说，国家带走韩阳，却不能带走他们。他们虽有功，但资源有限，该得到的奖励已经得到了。一夜无话，又是一个失眠夜。第二天一早，胡灵儿和铃木几人聚在了一起，他们今日就要返回山城了。看，队长来了。铃木眼尖，率先看到了韩阳。啊，队长，你也要和我们一起回山城吗？赵小西有些惊喜地问道。韩阳面带笑容，看了众人一眼，目光落在了胡灵儿身上。这妮子一看就知道昨晚肯定没睡好。我不能和你们一起回去了，我是来给你们送行的，不过不要担心，我们很快就会再见面的。胡灵儿抿了抿嘴唇，道：小杨，你说的很快再见面是多久？韩阳歪头想了想，道：这个嘛，现在还不确定，反正你们信我，不会太久的。好，队长，我们信你。铃木拍了拍韩阳的肩膀，笑得很开心。说了几句后，护送胡灵儿几人回山城的专机也到了。胡灵儿不是一个矫情的女人，最后面带微笑，朝韩阳挥了挥手，在自己的耳边做了一个打电话的手势。他们不知道的是，就在昨晚，他们的监护人都收到了国家的一封密函，而韩阳是知道密函内容的。在接下来的几天时间里，交流大会的这场1挑3创造的奇迹热潮还在持续。有些精明的商人已经让高级裁缝做出了龙的传人小队的队服，而且做出来的可不是普通的衣服，自然是附带了属性的，而且还可以根据自己的职业来进行定制。虽然这些属性一般般，但有好过没有。一时间，网络上的各大商城的首页推荐便是这一套龙的传人队服，很快就卖脱销了。这些商人赚的那是盆满钵满。与此同时，韩阳仅用了1天的时间就完成了4转，因为他老爸都把4转的转职材料备齐了给他了，韩阳只需要走一下任务流程就轻松4转了。韩阳被安排在了一栋比较隐秘的小楼里，并没有和韩龙住在一起。交流大会一结束，韩龙就马不停蹄的去刷副本了。别忘了韩龙的神级天赋，他刷的怪越多，那他就越强。但想要达到10转，那依旧需要一个漫长的历练过程。级数越高，升级难度就越高，3个月从1转升到7转，那已经是开挂一般的存在了。这其中不知道花费了多少昂贵的资源。就拿胡海洋来说，他的地位、身份、职业已经不低了，几十年的时间依旧停留在7转阶段。升级这么困难的原因有几点：一是级数越高，需要的升级经验就越高；
二是你的装备技能要跟得上，才能去刷获得更多经验的副本怪物。三是转职任务都是单人任务，无法组队，还需要很多稀有的材料。很多高级转职者就是卡在这里，有些死活刷不到自己转职需要的材料，有些一个人做转职任务怎么也过不了。有些呢是因为太穷，装备、技能、道具等等都跟不上。好一点的还有固定队伍，虽然经验低一点，但最至少还能升级。有些没有队伍的，只能自己单刷，那升级速度简直比蜗牛还要慢。最重要的一点是，达到7转以后，升级技能不是要熟练度，而是需要经验了。技能晋升一个等级，需要的经验是无比恐怖的，而这个技能升级又是极其重要的，技能不升级，你就打不出伤害来。毫不夸张地说，如今那一批10转强者，没有一个能把所有技能升到满级的。经验从始到终都是无比缺乏的，这帮人一辈子都在升级技能和搞装备。至于10转强者为什么这么少，原因还是那些原因，很多9转转职者就卡在转职材料和单人无法过任务的境地里。不管怎么说，这转职者与转职者之间的差距还是很大的，这也是为什么有的转职者年纪轻轻就达到了5转、6转，有些都成老头子了也才达到了5转。但大家都知道，只要能达到8转是可以得到寿元的，谁不想长命百岁？谁不想活得更久一点？谁没有一颗强者的心？这也是所有转职者拼了命也要升级的原因。4转成功后的韩阳已经在做冲刺5转的准备了，他现在是国家重点的培养对象，也是重点的保护对象。但韩阳的自由并没有受到限制，可以说他想去哪就去哪。开玩笑，有一名10转强者24小时贴身保护，就算国外那些老家伙亲临，想要从这位剑灵强者手中杀掉韩阳，那也是极难的。在和胡灵儿视频通话1个小时后，韩阳便脱光衣服泡在了浴缸里，浑身舒爽的感觉让韩阳忍不住发出一声呻吟。因为是游戏融合了现实，职业本身的属性力量是融合在身体里的，所以现在的韩阳哪怕3天不休息也不会感觉到累。闭着眼睛享受的韩阳却突然猛地睁开了眼睛，然后朝着浴室上下左右看了个遍。剑灵大人，剑灵大人，没有回应。韩阳皱了皱眉头，赶紧拿出了言行之书。老爸，有急事，速回。等了半天，言行之书这才有了反应。臭小子，有神妖急事，你老子我打 BOSS 呢，这 BOSS 竟然有9个头，已经被老子砍掉8个了，还剩最后一个，你等我报个金色传说再说。第82章，我就想知道这剑灵是男是女。韩阳，不愧是老爸，3更半夜的还在副本里奋战，看来自己明天也要支棱起来了，先给自己定一个小目标，追上老爸的步伐。他奶奶的，这 BOSS 看起来那么凶，就给老子报了个黄金装备，连强化石都不给一颗。小杨，你刚刚说有什么急事？韩阳朝四周看了看，然后问道，我想知道这位保护我的剑灵大人是男的还是女的？韩龙，这个我还真不知道，你管他是男是女，只要能保护你的安全，性别不重要。韩阳，不是，老爸，这位剑灵大人可是一直藏在我的身边，贴身保护我的呀，这样一来，我的隐私，我个人的私人空间岂不是都没了？韩龙，不至于吧，你小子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要做？韩阳，老爸，这你就不懂了吧，我万一想唱歌呢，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韩龙，啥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的？你要唱就唱你经常唱的那首，怎么唱来着？浪奔浪流万里滔滔江水。韩阳，老爸，自己人别开嗓，你应该让你的陈秘书给你唱这首歌。韩龙，啊，可是他不会唱啊。韩阳，你教他呗。一夜无话，总感觉车轱辘从脸上碾过去了。第二天一早，那位剑灵大人竟然坐在了餐桌前，准备好了早餐。这可是一位10转强者呀，自己还有这待遇。韩阳有点受宠若惊地打了个招呼，剑灵大人早啊。早。这一声早直接让韩阳从原地蹦了起来，因为这位剑灵大人是个女的，她竟然真的是一个女的。对方的声音清冷，有一点点的鼻音，甚至中气十足，这就是传说中的御姐音。剑灵大人，你一直都在这里吗？韩阳其实想问的是，你一直都在我的身边看着我吗？如果真的是这样，那自己这几天脱光光的去洗澡，岂不是都被对方看光了？是啊，对方很轻松地回答了一句，这一下就尴尬了。韩阳看了看自己的身体，这才走到餐桌前。这位剑灵大人依旧是裹在黑袍里，让人根本看不到他的脸，给人一种他永远置身黑暗的感觉。哪怕是剑灵抬头望向韩阳，韩阳能感觉到自己与对方对视，可依旧看不到对方的脸，黑帽里面是漆黑一片。我的任务不单单是要保护你，还要带你到6转，所以吃饱后我带你去升级。韩阳闻言有些疑惑，剑灵大人亲自带我升级，可就算有跨级组队的道具，这等级悬殊这么大，
也阻不了吧。剑灵在黑暗中咬掉了一口煎鸡蛋，道：你现在享受的是国家最高的待遇资源，有的是办法带你升级，但最多只能带你到7转，就像你老爸一样，之后的升级路还是要看你自己。不过你老爸很努力，3个月能达到7转，他自己的努力占了一半。我的任务只是带你到6转，6转后我会带你去见九魔大人。韩阳听完默默点头，这就是段天阳说的单纯不爱说话。我想这些话应该是这位剑灵大人1年的说话量了。吃饱后，剑灵大人竟然直接召出了一柄飞剑，带着韩阳腾空而起，在高空中划出一道美丽的长虹。飞剑上，韩阳望着下面飞快掠过的景色，而在高速的飞行中，韩阳并没有受到强风的侵袭，心中不免有些震撼。这种场景他只在小说和视频中看过，如今亲身体验，不得不说太神奇了。此行的目的地是一个叫三邪关的地方，那里有一个叫伏魔洞的7转副本，是这7转副本中获得经验最多的副本，所以这个伏魔洞副本很受欢迎，每天都有许多7转的转职者在这里进行组队。但进入副本的次数是有限制的，一天只能进入1次，难度从简单到王者。大多数的7转转职者进行组队的话，也只能通关困难级别的难度，单刷的话就连简单难度的也有危险，就连第一梯队的那些人也才堪堪能打通地狱级别的难度。至于王者难度，听说第一梯队的那些转职者进去不到1分钟就退出来了，白白浪费了1次副本次数。就算是胡海洋组建一个队伍过来，也只能选择地狱难度而已。而且每一次选择地狱难度要准备许多的消耗物品，这是经验副本不会报什么好东西，所以每刷1次都是要花费很多钱的。伏魔洞入口处，一道剑光划破长空而来，顿时将所有人的目光都吸引了过去。韩阳队长，那是韩阳队长！有人眼尖，第一时间就认出了韩阳。别看韩阳现在才4转200级，可大家都不傻，这样的人物必定会成为10转大佬的，现在不舔，更待何时？韩阳队长，我能和你合个照吗？韩阳队长，能给我签个名吗？韩阳队长，我能给你生个猴子吗？你这骚娘们，你男人我还在这呢，你说的什么胡话？一时间，韩阳就被这帮7转转职者给包围了，这其中还有几人穿着龙的传人队服呢。这些人浑然不知，这里还隐藏着一名10转强者，而且在10转强者中也算是赫赫有名的人物。这一下倒把韩阳给整不会了，他没想到自己竟然这么受欢迎，原来当名人是这种感觉。不得已，韩阳也不是什么高冷的人，该合照的合照，签名的签名。不过人实在太多，韩阳只能推掉了一大半什么合照签名。这些人的素质也不错，不再围着韩阳，但关注是少不了的。此时的韩阳已经走到了伏魔洞的入口处，然后风轻云淡的直接选择了王者难度。卧槽，韩阳队长不是才4转吗？这里可是7转的伏魔洞副本啊！我的天哪，他竟然还直接选择了王者难度，是我眼花看错了？你懂个锤子！韩阳队长现在是什么高度？那肯定是有超级大佬带升级的。你睁大你的狗眼看看，韩阳队长身边哪里有人？分明只有韩阳队长一个人。开什么国际玩笑？韩阳队长4转200级，单刷7转伏魔洞王者难度副本。第83章，恭喜你获得了一大笔高级强化石。随着眼前的景象一转，韩阳便被传送到了伏魔洞副本中。就在刚才，剑灵在落地的瞬间便隐藏了起来，直到进入副本后才现身而出。韩阳望着身边这位神秘的剑灵大人，忍不住扶额苦笑。今天整了这么一出，还不知道在网络上引起怎样的轰动呢。跟在我身后。剑灵一句废话也没有，直接就朝副本内走去了。这个伏魔洞副本的环境看起来有些阴沉，一眼望去黑黝黝的一片，四周都是岩壁，而且还有一条鲜红的提示出现在上面，王者难度，请珍惜生命。很快，就在前方不远处，一群冒着黑气、双眼猩红的怪物挡住了他们的去路。名称：伏魔小怪，王者，等级350级，攻击力1500至2000，防御25000至3万，生命值15万。主动技能：魔化黑刺。被动技能：受到致命攻击时，拥有 30% 概率进入雾化状态，不可被选取攻击。看到这些怪物的属性，韩阳微微有些惊讶，不愧是王者难度的怪物，单单是这第一波的小怪属性就堪比简单难度中的 BOSS 了。试问在7转阶段，有哪个队伍能通关？除非这个队伍全员神级装备，技能点满，全员拥有高悟性的宠物，还要带许多高级的恢复物品，再带一个可以快速恢复状态的辅助，才有可能通关。当然，别说7转，只要韩阳能达到5转，加入7转的第一梯队的队伍中，就能轻松过关。因为到了5转以上，韩阳拥有的技能就会增加，到时候韩阳进行搭配一番，那他的辅助战力会再次提升 N 个档次。这时剑灵动了，只见在他的身上闪烁起了紫光，无数把小剑由紫光凝聚而成，
然后在他的身体四周不断的盘旋飞舞。前方的那一群伏魔小怪一发现有入侵者，马上响起了难听的吼叫声，手中握着一根黑色长矛，吱吱呀呀的就朝剑灵冲杀过来。伏魔小怪的速度极快，一下子就冲到了剑灵的面前，但剑灵没有再使用其他的技能，只是就这么闲庭信步的朝前方走去。刷刷刷，那些伏魔小怪在飞舞的小剑面前宛如蝼蚁一般，只要一触碰到这些小剑，立刻被秒杀，被动也成了摆设。忘了说了，想轻松的通关这个王者难度的伏魔洞，有这么一个十转大佬带你也是可以的。击杀伏魔小怪，你获得了500万经验值；击杀伏魔小怪，你获得了600万经验值。跟在剑灵身后的韩阳，那经验就像坐火箭一样蹭蹭蹭的往上涨，只是刷掉了这第一波的小怪，韩阳就升了1级。加上剑灵还动用了双倍经验的道具，那获得的经验就更多了。这躺着升级的感觉也太爽了。韩阳咧嘴一笑，赶紧跟了上去。在击杀了第10波小怪后，这第1层的 BOSS 也登场了。这是一只无比巨大的牛魔，这家伙一身的黑色铠甲，双脚还冒着浓浓的黑气，那双灯笼一般大的牛眼泛着幽幽红光，手持2柄开山大斧。先不看这只 BOSS 的属性，光是这气势，这压迫感就让人窒息了。啊哈，人类，这么多年了，我都快忘记人类长什么样了。听我老婆说，人肉是这世界上最美味的东西，吃了大补。BOSS 开口说话了。韩阳微微一怔，就连剑灵也停顿了一下。这是 BOSS 的台词，还是我要将你们聒噪？不等这牛魔 BOSS 继续说完，剑灵直接一抬手，围绕在身边的紫光小剑顿时嗖嗖嗖的朝着牛魔 BOSS 击射而去，快如闪电。这些紫光小剑足足有上百把，而且威力恐怖，仅仅几秒钟的时间就将这只牛魔 BOSS 给大卸8块，不对，是大卸无数块了。秒杀！什么7转王者难度的 BOSS， 在这位10转大佬面前也是被秒杀的份。击杀了牛魔 BOSS， 你获得了12000000000经验值。蹭！韩阳直接就升了几级，不愧是经验副本，获得的经验值简直不要太高。4转200多级，想要升1级，其他的普通转职者可能要花费几个月的时间。走，下一层。剑灵淡淡的朝韩阳说了一句：“剑灵大人，这 BOSS 爆了一个宝箱啊，不开了再走吗？”剑灵闻言扭头望去，在不远处确实出现了一个金光闪闪的宝箱，可剑灵却是说道：“这里是经验副本，不会爆什么好东西的，最多是什么垃圾材料，最好的也就是白银装备物品了。”韩阳却是一笑道：“那可不一定哦。”说着，韩阳已经走到了宝箱面前，然后将宝箱拿到了剑灵面前，笑道：“剑灵大人，要不你来开？”剑灵低头看了一眼这个宝箱，淡淡说道：“没兴趣。”韩阳也不在意，道：“你不开，那我来开吧。”说完，韩阳直接将这个宝箱给打开了，一阵的金光刺眼，宝箱瞬间消失不见，然后有什么东西噼里啪啦的掉在了地上，数量还不少。低头看去，一颗颗泛着紫光的小石头掉落在地上，每一颗只有拇指大小，这最起码有上百颗了。恭喜你获得了一大笔的高级强化石。高级强化石，韩阳知道这可是好东西，7转之后装备就可以进行强化、合成、赋予属性、附魔等等，让装备的属性变得更强。要不说那些10转的老家伙一辈子都在升级技能和搞装备呢，到了那个高度，拼的就是谁的技能等级高，谁的装备好，谁的职业天赋强，谁的宠物悟性高。而当剑灵见到这一幕，显然是有些愣住了。别说这个难度的副本他没刷过，当年也有大佬带他刷过很多次，可从来没爆过好东西。现在这一堆高级强化石是几个意思？韩阳的心里却是有数的，这完全是因为他隐藏的幸运数值在作怪。虽然他现在还没有研究清楚，但他知道这隐藏的属性绝对是独一无二的。就像胡灵儿一样，他也一样拥有这种独一无二的隐藏属性，只是他的好像不太好。少许后，剑灵竟然一把就将这些高级强化石收入了自己的背包中。这些东西现在对你没用，我就先收下了，就当带你升级的报酬了。韩阳，第84章，剑来。美丽国国防总部。自龙国的交流大会结束后，世界的局势发生了一些变化，但其实这个变化并不是很大。但这个变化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逐渐变大，再变大。正所谓握不住的沙，那就尿湿它。一开始特么斯不考普就是这么做的，就算手中的沙一股子尿骚味，可特么斯不考普却是乐在其中。如今不同了，握在手里的沙，有人喝水喝多了，又尿了一把，这水分多了，手里的沙自然要流走。而后特么斯不考普专门成立了一个监龙组织。这个监龙组织的任务很简单，那就是持续关注龙国动态，重点关注的自然就是韩龙、韩阳父子。每一个国家之间都会有属于自己国家的人员安插，虽然不是间谍、卧底之类的，但其实也算是光明正大的碟子了。各个国家都很清楚这一点，
既然无法清除，那就互相默许，有些机密，并不是说你安插几个人过来就能得到的，要看谁的国防力量足够强大。而美丽国安插在龙国的这些人员，现如今全部成为了奸龙组织的一员。当然，他们都知道韩龙父子肯定有10转强者暗中保护，暗杀这种小把戏现在是做不出来的。高级的暗杀往往是在不经意间的。但特么斯不考普的做事风格有些奇怪，这个奸龙组织的操作权他直接放给了爪哇国，而且让爪哇国搜索到的所有情报信息一一的整理好，再整整齐齐的发送给其他国家。也就是说，他们辛辛苦苦得到的情报信息要与其他国家共享。这个爪哇国的井上窜稀本来是不想接的，但特么斯不考普是一个怎样的人，他再清楚不过了。他这边就是一个岛，承受不住一个10转巅峰强者的愤怒，让全世界见证龙国双龙的崛起。特么斯不考普为什么要这么做？反其道而行之。4转200级，单刷7转伏魔洞王者难度。特么斯不考普的身边站着一名头戴绿色军帽、黑色墨镜的高大男子，这人正是塔克夫。他回国是回国了，但兜里再也没有雪茄，嘴里叼的永远是龙国的真龙了。塔克夫好歹是一名10转强者，目前全世界也就那么50几个，也算是美丽国的核心战力之一，怎么可能会丢在龙国？总统，这消息一看就是假的，不能信。就在特么斯不考普面前的屏幕上，韩阳出现在伏魔洞副本处的照片，与那些7转转职者合照、签名的照片都有。奸龙组织虽然全权交给了爪哇国，但这第一手的资料永远是先到特么斯不考普手中的。特么斯不考普不断地摩挲着手中的一枚戒指，道：“我当然知道是假的。如今保护这位暗幕的强者，如果我猜得不错的话，应该是那位神秘的剑灵，龙国的那位剑灵大人。”塔克夫微微有些惊讶，特么斯不考普有些不满，道：“是剑灵又怎么样？你惊讶什么？”塔克夫扶了扶黑色墨镜，陪笑道：“总统，说实话，我打不过剑灵。”特么斯不考普哼了一声：“你以为我要派你去执行暗杀任务？这年头谁还光明正大的去其他国家进行暗杀计划？愚蠢！”塔克夫在一旁话都不敢说了。特么斯不考普的鹰眼却是一眯，道：“有一个夫神计划，你来负责。这次的计划，你再失败的话，真龙你也不要抽了。”是，总统。塔克夫抹了一把冷汗，真龙也不能抽了，这是逼他戒烟啊！戒烟？这不是要了他的命吗？这一边，剑灵带着韩阳终于杀到了第3层的 BOSS 这里。这只 BOSS 给人的压迫感更甚， BOSS 的全身都冒着黑气，全身的肉疙瘩也在蠕动着，体型巨大，手里拿着一把寒光森森的镰刀。最恶心的是 BOSS 的头颅，3只头颅是连在一起的，但只有2只黑乎乎的眼睛，似乎没有眼珠子，正不停地冒着黑气。至于这只 BOSS 的属性面板，不提也罢，只能说像胡海洋那样的7转转职者到这里来的话，这只 BOSS 打个喷嚏，胡海洋就没了。猜猜我看到了什么？你猜我猜不猜？你看到了什么？你猜我猜你猜不猜？我看到了什么？猜你老莫啊！猜你到底看到了什么？没想到这3只头颅2个两眼，3张嘴巴，竟然自己对话起来了。我看到了，啪了一声，那只 BOSS 竟然自己给了自己一个大逼斗。说话别停顿，烦死了！好家伙，一个脑袋3个想法，2个瞎子。韩阳和剑灵不由得对视了一眼，一脸的懵逼。虽然韩阳也看不到剑灵的脸，剑灵的心中却是有些惊疑。好多年前，那位大佬带自己来刷这个副本的时候，这里面的 BOSS 从没说过话。今天这算是怎么回事？难道是这些 BOSS 进化了，有了智慧？韩阳，你给我加几个辅助状态看看。韩阳闻言顿了一下，他知道，就算自己的暗幕职业再厉害，可等级差距太悬殊，4转给10转加状态是没有用的，自己至少要达到7转以上。但韩阳也没有犹豫，抬起手中法杖，直接瞬发了几个辅助技能。韩阳微微一愣，他刚才是不是听错了？他竟然听到剑灵发出了一声很舒服的呻吟声。剑灵扭头看向韩阳，有些惊喜道：“不愧是牧师中唯一职业，虽然你现在才4转，但你的辅助状态对一名10转转职者依旧有效，只不过被削减了90%之多，剩下的10%虽然微乎其微，但对于一名10转强者来说，能增加一点点属性是很不容易的。”韩阳闻言也有些惊喜，施加辅助技能，转至跨越3个阶段以上就没有用了，这是常识。谁会想到一个4转的牧师能给10转的强者加状态是有效的？所以像段天阳等人一直都没有那个想法去试一试，这确实是一个让人惊喜的发现。韩阳咧嘴一笑：“我说我看到了人类，人类，人类，听懂了吗？”那只 BOSS 还在吵架。这时剑灵猛地扭头看向那只 BOSS， 只见剑灵一抬手大喝了一声：“剑来！”第85章，这一剑可破万法。这一声剑来，喊得韩阳头皮发麻。刷刷刷！
只见原本围绕在剑灵周边的紫光小剑全部都朝上飞舞，盘旋了一阵后，最中间的地方突然青光大盛，下一瞬，密密麻麻的小剑凝聚在了一起，形成了一柄青光巨剑。青光刺眼，将整个伏魔洞都照得如同白昼。这一剑可破万法！斩！一语落，青光巨剑朝着三头 BOSS 击射而去。本还在互相吵架的三头 BOSS 的争吵声戛然而止，那双冒着黑气的眼睛露出了惊恐，就这么望着青光巨剑朝自己斩来。轰！一声巨响，在青光巨剑的斩杀之下，管你是什么妖魔鬼怪、魑魅魍魉，一切都将魂飞魄散。这可是10转强者的高输出技能，拿来斩杀这只三头 BOSS 已经是杀鸡用牛刀了。只不过剑灵喊的那一声剑来，听得韩阳很亢奋。待青光巨剑消散后，那只三头 BOSS 连根毛都没有留下，但在地上却留下了3只金光闪闪的宝箱。剑灵的身影嗖的一下就出现在了3只宝箱面前，然后回头朝韩阳招了招手，道：“小杨，过来开一下宝箱。”好家伙，连称呼都变了。韩阳笑了笑，赶忙跑了过去。他现在能清楚地感受到，自己达到4转之后，这隐藏的幸运值似乎又高了一些。也就是说，自己等级越高越强，那这个隐藏的幸运值就会变得越高。韩阳也不废话，一口气连开了3个宝箱。咔咔咔，3个宝箱全部打开后，爆了一地的高级装备材料，什么高级强化石、高级合成石、高级属性石、高级附魔石等等。剑灵见到这一幕愣了一下，少许后，剑灵直接掏出手机，直接给那位九魔大人打去了一个电话。哎呦，剑灵妹妹，这今天吹的是什么风？剑灵直接回道：“吹的是西北风，老头，你那位叫韩阳的弟子，我就先帮你带着了。”九魔大人，剑灵妹妹，我怎么有点听不懂？剑灵，就是以后这位叫韩阳的牧师都由我负责了。说完，剑灵直接挂掉了电话。九魔大人不明所以的抿了一口酒，这才反应过来，卧槽，自己的徒弟就这么被抢了。接下来，剑灵又动用了一张高级副本次数符，又带韩阳刷了一次。但每一个副本一天只能用1张这种次数符，所以哪怕你再有钱，一天也只能刷2次而已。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剑灵每天花费2张双倍经验道具，还有1张副本次数符，带着韩阳做火箭。韩阳的等级自然嗖嗖的往上升，很快就达到了250级，必须要去进行转职才能继续升级了。因为韩阳的5转转职材料有点特殊，韩龙那边也只凑到了其中的一半，所以今天韩阳难得不用再去下副本，待在小楼里好好的休息了一天。韩龙说了，让韩阳耐心等待一下，这点材料国家这边很快就会凑齐。夜晚吃过晚饭后，剑灵坐在大厅的沙发上，拿出了一个强化炉。这个强化炉自然是拿来强化装备用的，不过只有7转以上的装备才可以进行强化，所以这6转和7转是一个巨大的分水岭。只能说，只要能达到7转，你才真正迈入了真正的转职者行列。此时的剑灵取出了一把青色的长剑，然后将青色长剑放入了强化炉内。这段时间，因为韩阳的原因，剑灵获得了一大笔的装备材料，这高级强化石没有1000也有800了。要知道，这些装备材料的爆率其实不高，在9转、10转的领域里，这些东西是非常稀缺的。毕竟搞装备这种东西大家都懂，是会失败的，一失败，要消耗掉的装备材料就不是一个小数目了。对于搞装备，韩阳自然是很清楚的，但看到剑灵在搞装备，韩阳还是觉得很有意思的。而且他对这个世界的搞装备了解的还不够，可以趁此机会多了解了解。韩阳直接坐在剑灵的身边，问道：“剑灵姐姐，我坐在这里看你强化装备，不打扰你吧？”“不会。”剑灵回了一声，然后点击了确定强化。咔的一声，好像有什么东西碎了。剑灵将青色长剑取了出来，摇了摇头，显然是强化失败了。“剑灵姐姐，你是打算将武器强化到10阶段吗？”剑灵点点头，道：“没错，可是太难了，我已经花费了很多钱，可还是上不去，一直徘徊在8阶段、9阶段。”韩阳摸了摸下巴，道：“剑灵姐姐，要不你告诉我怎么搞装备，我帮你试试。”剑灵扭头看向韩阳，微微迟疑了一下，似乎想到了什么，道：“我有取灵符，倒是可以让你试试。这强化装备的概率太低，强1到3阶段装备是不会碎掉的，强4阶段以上失败的话，装备就会碎掉。我的这把剑是10转的传说级专属武器，从4阶段开始，我就用取灵符一直往上强化，一张取灵符就要几10亿，失败的话，装备不会碎掉，但强化会掉一个阶段。光是买取灵符就倾家荡产了，更别说高级强化石了。这强化阶段越高，消耗的高级强化石就越多。”韩阳听到这些话，心中暗想：9转、10转的转职者有钱是有钱，但全部都拿来搞装备升级等等，这么一算下来，其实他们也挺穷的。“剑灵姐姐，那在你们10转的强者当中，
如今强化阶段最高的是多少？剑灵毫不迟疑地回道：强化15阶段，美丽国总统特么斯不考普的武器就是强15阶段。我刚刚还是强9阶段，在实转领域里其实也算是中等了，可是刚刚失败了，掉到了8阶段。哎，想要重新强化回9阶段，又不知道要花费多少钱。有一次一直掉到了5阶段，才重新强化回了9阶段。听到这话，韩阳长吸了一口气，这强化装备这么坑。剑灵姐姐，要不我来试一试？剑灵又扭头看向韩阳，道：可以给你试一试，不过你只有3次的机会，再失败，我真的就倾家荡产了。第86章，从现在开始，你就是我的亲传弟子。韩阳目前只知道自己的隐藏幸运值在副本中有用，其他地方都还未试过。提出要帮剑灵强化装备，自然是想试验一番。而剑灵能答应，那是因为韩阳每次开宝箱都能给他调一堆高级装备材料。运气这么好的人，如果强化装备呢？剑灵姐姐，那我可就开始了。剑灵重重地喘了一口气，点了点头。对于韩阳来说，不就是强化装备吗？前世的他不知道拍烂了几个键盘鼠标，这搞装备确实是费钱，还特么的巨坑。韩阳将青色长剑、10几颗高级强化石，还有取灵符，统统放入了强化炉中。不过他没有马上点击确定强化，而是歪头想了想，又将这些东西全部取了出来。你做什么？剑灵有些疑惑地问道。韩阳再次将这些东西全部放入了强化炉中，道：没什么，就是没什么感觉，取消一次，再试试。说完，韩阳足足取消了8次，在第9次的时候，这才点击了确定强化。嗡的一声，强化炉内有一道金光蹭的闪过，成功了！剑灵惊喜的起身，将青色长剑取了出来。名称：清源剑，品质：传说级，佩戴等级：10转500级。当前强化阶段9阶段，攻击力增加10万至15万，一次就成功。这是什么狗月？惊喜过后，剑灵又冷静了下来。他知道这确实是运气好罢了，他也曾经一次就成功过，不过也只有一次。韩阳此时的心情也是大喜，如果自己的幸运值对做装备也有用的话，那等他达到7转以后，直接就起飞了。不过只试了一次，这一次蕴含的因素太多，并不能说明什么。剑灵姐姐，强10阶段是不是很难？剑灵点点头，道：没错，10阶段是一个难以越过的鸿沟。这么多年，我花了那么多钱，也没能强10成功。很多10转的强者也都停留在强化9阶段，赋予属性和附魔也是一样。只要能强10成功，属性翻倍，而继续往上强化的话，失败了就不会掉下来了。比如强化11阶段，失败了依旧是10阶段，但如果12阶段想要强化至13阶段失败了，也会掉到10阶段。10阶段以上的强化，要花费的材料和金钱就更加恐怖了。美丽国的总统特么斯不考普能将武器强化至15阶段，不知道付出了多大的代价。韩阳听闻点了点头，突然有些后悔交流大会的时候没有压自己赢。那个赔率，如果自己将全部身家压上去，那开盘的那些人估计都赔不起。可惜当时自己只顾着备战，忽略掉了。现在想想达到10转后要花费的金钱，韩阳悔的肠子都青了。剑灵姐姐，要不我继续？或许运气好，强10阶段就成功了呢。剑灵握着手中的清源剑顿了顿，然后看向韩阳，沉吟少许后拿出了另一张黄色的符咒，道：这是增加成功概率的幸运符，足足增加了15%的成功概率，有价无市的好东西，希望你能成功。我之前也用过几张，可惜都失败了。剑灵有些心疼的将手中的幸运符递给了韩阳。韩阳虽然看不到剑灵的脸，但也能感受得到对方的肉疼表情。剑灵姐姐放心吧，我是气运之子，一个小小的强10阶段，难不倒我的。别看韩阳一副自信十足的样子，其实心里也慌的一批，万一失败了，自己得开多少个宝箱才能还得起这笔巨款啊？剑灵也不再说话，只是点了点头，又恢复到了之前的清冷状态。韩阳深呼吸了一口气，又开始使用他的取消大法了。其实韩阳也不知道这取消法管不管用，但最起码比放进去直接点确定强化来好一点。这次的感觉就很对。剑灵姐姐，我点了。剑灵此时的坐姿很端正，他点了点头，看不出他是什么表情，但他的双手不自觉地抓了抓自己的裤子，就证明他此时很紧张了。确定强化。下一刻，强化炉震动了一下，嗡的一声巨响，金光闪过，成功了！韩阳大喜，剑灵更是猛地站了起来，将清源剑从强化炉内取了出来。名称：清源剑，品质：传说级，佩戴等级10转500级。当前强化阶段10阶段，攻击力增加25万至35万。好家伙，仅仅晋升了一个强化阶段，这攻击力真的翻倍了。而且本来不发光的清源剑，此时正散发着莹莹清光，在剑身上不断的流转，煞是好看。
与此同时，青元剑在武器榜上直接晋升了好几个排名，因为在9转和10转的领域里是有几个排行榜的：武器榜、装备榜、宠物榜、飞行器榜、等级榜。这个等级榜虽然每一个10转的强者都只是显示500级，但排名是根据你现有的经验值和技能升级级数来判断的。但凡有剑灵龙幸的人，纷纷给剑灵发来了道喜的祝语。而剑灵的形象一直都像是一朵白莲花，清冷、安静，话少，不苟言笑，但并不是高冷。但此时的剑灵也抑制不住心中的狂喜，他笑出了声。这种感觉或许大家都懂，就是终于得到了自己最想得到的一把极品发光武器。来，继续。剑灵竟然又把青元剑塞给了韩阳，然后又拿出了取灵符和幸运符。这一次的幸运符还是一张增加 20% 概率的幸运符。韩阳眉目一扬，这女人说好的自己失败3次就倾家荡产的呢？果然，女人的话不能信。但当韩阳将装备材料都放进强化炉后，竟然出现了一条提示：你的等级过低，无法强化10阶段以上的装备。啊！韩阳愣了一下，哎，我倒是忘了，想要强化10阶段以上的装备，你至少要达到7转，是我太心急了。剑灵将青元剑拿了出来，看他胸脯剧烈的起伏，看得出他现在依旧很激动。小杨，从现在开始，你就是我的弟子了。关门弟子，不对，亲传弟子。从现在开始，任何一个10转强者想收你为徒，你就说你已经有师傅了。九魔老头来了，你也这么说，听清楚了吗？韩阳掩嘴偷笑，不过还是很认真的点了点头。第87章250不好听，我带你去继续升级。看到剑灵对手中的青元剑爱不释手的样子，韩阳突然想到了什么，问道：剑灵姐姐，我想问一下，刚开始的那几天，我洗澡的时候，我什么都没看到。剑灵打断了韩阳的话，噌的一下起身，然后转身回房去了。韩阳，刚开始的那几天，剑灵其实是有自己的房间的，可能和韩阳还不太熟，又或者习惯了隐匿在空间中，所以就一直没现身。一夜无话。第二天一早，负责和韩阳对接的国家人员就给韩阳送来了5转转职材料。因为韩阳的职业特殊，还是唯一职业，需要的材料自然不简单。国家甚至翻开了国库，这才将这些材料凑齐。有了转职材料，加上剑灵的贴身保护，韩阳很快就完成了5转的转职任务，轻轻松松达到了5转250级。只是在进入5转的转职副本时，韩阳总觉得有什么人跟着他，这让韩阳很疑惑。转职副本都是单人副本，就连剑灵也无法跟着韩阳进入其中，那会是什么人跟着自己？美丽国的人？其他国家的人？这也不可能，那些人再厉害也打破不了游戏的规则，是不可能进入单人的转职副本中的。就算他们利用了非人的手段，真的进入了单人副本中跟踪自己，可为何不动手，只是跟着自己？韩阳将这件事告诉了剑灵。能出现在副本里的人物，那就一定是副本中的人物，别说其他的10转强者，哪怕是特么斯不靠谱这老王八来了，也打破不了游戏规则。你说你感觉副本中有人跟踪你，可能是你的转职任务触发的剧情主线什么的。任务剧情主线，也就是所谓的 NPC。 韩阳摸了摸下巴，陷入了沉思。小杨，你这个等级数看起来不太好看，我带你去升级。韩阳瞅了一眼自己的属性面板，250级，好吧，这级数看起来确实不太好看。接下来剑灵要刷的可不是7转伏魔洞副本了，想要带韩阳快速升到6转，那必须是8转的经验副本。很快，一个个不靠谱的信息又出现在了网络上，还有奸龙组织的情报中。韩阳队长250，单刷8转虎丘经验副本，选择难度王者级。韩阳队长200，仅用了半个月时间就达到了250，前无古人后无来者。让我们猜一猜，韩阳队长250要花多少天达到300？韩阳每看到这些消息就头大，说了多少次了，250这个数字不好听，你们加一个级字进去会死还是咋地？而在接下来的日子里，韩阳每天都和剑灵泡在副本里，刷完了8转的经验副本后，剑灵又带着韩阳去刷其他的8转副本。总之，能刷的副本，剑灵那是一个都没有放过。这样一来，韩阳的等级再次像坐火箭一样迅速飞升。1个月的时间眨眼就过去了，韩阳终于从250升到了300。这1个月里，剑灵可是不知疲惫的全天带着韩阳刷副本，甚至还带着韩阳去做一些能得到经验的任务。可以说，一开始的剑灵接到这个带人升级的任务还不乐意，现在倒好，他带上瘾了。因为带韩阳升级的过程中，剑灵获得了许多的高级装备材料，甚至是几件传说级的装备、道具、首饰，更甚的是取灵符、幸运符都得到了好几张。这能不上瘾吗？剑灵要是有那实力，他都想带着韩阳升到10转才罢休。此时，韩阳已经接取了6转的转职任务，看了一眼上面需要的各种材料，韩阳不禁皱起了眉头。这些材料他都没见过，
更没有听说过。小杨，转职材料的事交给国家就行，不必担心。韩阳点了点头，便将需要的转职材料发送给了负责人。可等了几天后，负责人告诉韩阳说，这些材料实在是罕见，他们翻遍了国库，还找了其他的实转强者，甚至通过不同的渠道在国外购买，到现在还是差一件材料无法凑齐。这个结果韩阳早有预料，毕竟暗牧是唯一职业，需要的转职材料特殊罕见是必然的。韩龙那边也是尽了最大的努力，也没有寻到这件材料。让韩阳头疼的是，现在才是6转的转职任务，如果是7转、8转，甚至是10转呢？那需要的材料岂不是要翻了天才能找到？这件转职材料名叫暗之链，暗牧转职材料，物品后面必须有这么一个标注，所以国家这边虽然寻到了几条暗之链，可都不是暗牧转职材料。小杨，你也不用着急，我们虽然没有找到这件材料，但我们已经知道在什么地方可以刷到这件材料，我们已经派人去刷了，你耐心等待即可。好，辛苦你们了。不得已，韩阳只能在小楼里耐心等待，但剑灵似乎坐不住，拉着韩阳又去刷副本了。虽然韩阳无法再得到经验，但却能刷到极品，而且剑灵说了，刷到的所有东西和韩阳平分。这1个月下来，韩阳已经成为5转中最富有的人了。其他的不说，一张25%的幸运符已经报答一切了。哪怕是10转强者，对于这种有市无价的极品也是眼红得很啊。不但如此，现在的剑灵那实力、战斗力提升了好几个档次。不用说，那是因为韩阳给他弄了一身的强势阶段的装备。虽然失败的次数不多，但花费的材料金钱也是巨大的，所以这一次的剑灵当真是倾家荡产了。要不然剑灵也不会天天拉着韩阳疯狂的刷副本。这一晃又是半个月过去了，国家这边那暗之链的转职材料竟然还没有刷到，这下韩阳是真的有点着急了。小杨，这个副本的爆率实在是太低了，我已经派了几十个5转、6转的队伍去刷了，可现在还是没有刷到这件材料。于大人，这件材料是在什么副本里？副本在什么地方？这个地方比较远，是在我们龙国海域的边界处。这个副本在一个岛上，叫吊吊岛。副本叫暗鱼宫副本，只能进入5转到6转的转职者，所以韩龙大人也没有办法进入。第88章，你把老娘的王冠给摔碎了，你还好意思叫老娘滚出来？在龙国海域边界的一座叫吊吊岛的岛上，韩阳沉吟了少许，问道：于大人，那这座岛是我们龙国的吗？那当然，吊吊岛虽然处于我们龙国的边界处，过去一点就是爪哇国海域，但这吊吊一直都是我们龙国的。韩阳微微点头，他知道，虽然于大人派了几十个队伍去刷暗之链，但看到如今这进度，不知道猴年马月才能刷出来。看来得自己亲自去刷了，自己有隐藏的幸运值属性，应该不难刷到。于大人，你让那些队伍回来吧，这个转职材料我亲自去刷。什么？小杨，这万万不可呀！这吊吊岛偏远，而且不太安全，我怕。放心吧，于大人，有剑灵大人的贴身保护，我的安全没问题。那边的于大人突然想到了前段时间剑灵的装备在排行榜上纷纷挤上前去，心中也略微安定了不少。不过于大人最后还是请示了龙战大人，这才同意了韩阳亲自去吊吊岛。说去就去，只见一道飞剑长虹划破天际而去。剑灵的飞行器在10转排行榜上也排在了20名，那速度绝对是不慢的，但也花费了3天的时间，这才来到了吊吊岛上。吊吊岛的范围还是很大的，上面各种岩石树木，那个暗鱼宫的副本入口就在吊吊岛的正中央位置。暗鱼宫副本是5转、6转的副本，因为游戏规则只有5转、6转才能进入，而且这个副本没有难度选择，是进去之后随机的难度。但不管是什么难度，刷这个副本得到的经验不多，也没见在这个副本掉过什么好东西，所以来刷这个副本的转职者很少，也只有接到暗鱼宫副本任务的转职者会到这里来。而且这个副本是开放性副本，什么国家的转职者都能来刷。今日在暗鱼宫副本入口外的5转、6转的转职者竟然只有3、3、2、2的几个人。一个叫孙富的青年却在这里等着韩阳了。韩阳队长，你来了，我叫孙富，是这次负责刷暗之链的队长。很不好意思，我们在这里刷了半个月，还是没能将这件材料刷出来。韩阳和对方握了握手，微笑道：没事，辛苦你们了。韩阳队长，这是我在这里刷了半个月整理出来的副本攻略，这个副本的难度是随机性的，我们一共60个队伍，刷了半个月也没有随机到王者难度，所以韩阳队长放心，这个王者难度的出现概率是极低的。就算是地狱难度，这个副本的怪物 BOSS 也不是很强，对韩阳队长来说，单刷也是随随便便过去的。韩阳闻言点了点头，问道：可你们确定这个副本真的能刷出暗之链这件转职材料吗？孙富拍了拍自己的胸膛，道：韩阳队长放心，我保证这个副本一定可以刷出暗之链。我的一个队友1年前就是在这个副本刷到这件转职材料的，不过这件材料拿去出售没人要，他索性拿来分解了，
也没能分解出什么好材料来。我还专门查看了他的分解记录，确实显示的是暗之链、暗木转职材料的信息。韩阳再次点了点头，微笑道：“那我就放心了。这段时间辛苦你们了，这个材料我来刷看看，你先回去吧。”韩阳队长太客气了，那我们再见。送走了这位孙副队长后，韩阳直接走到了暗愚宫副本的入口处。在这里虽然只有几个转职者，可韩阳来到吊吊岛上的事，第一时间就传回了美丽国，爪哇国这边自然也拿到了这个情报。小杨，一切小心，我在外面等你。剑灵的声音在韩阳的耳边响起。韩阳朝四周看了看，并不知道剑灵藏在什么位置，道：“放心吧，剑灵姐姐，我是气运之子，一个小小的副本，小意思。”说完，韩阳嘴角上扬，无比自信地踏入了副本中。他现在一身的极品装备，还有神级首饰盘龙吊坠，加上暗木唯一职业，要辅助有辅助，要输出有输出，要控制也有了控制，这就是自信的来源。画面一转，韩阳就看到了副本中的提示：你开启了暗愚宫王者难度，请珍惜生命。我就知道。其实试想一下，一个随机难度的副本，孙父带领60个队伍在这里刷了半个月都随机不到王者难度，那只能说明他们运气太差。可韩阳不同，他现在的幸运值极高，第一次进来就随机到了王者难度，这还不是运气好。韩阳抬头望去，这个副本的范围还挺大，而且这个副本好像是在海底，脚底下是沙子、海藻、海草，还有许多的海洋生物在游动着，时不时的有水泡冒出来。可韩阳并没有感觉自己在水中和在陆地上的感觉一样，倒是挺神奇的。不过这样一来，孙父给的副本攻略在这个王者难度的暗愚宫里就起不到作用了。随后韩阳马上就给自己加持了所有的辅助状态，然后朝着前方游，不对，是走去。可走了一段距离后，韩阳一波怪物都没遇到，这不禁让韩阳有些疑惑，而且他又感觉有什么人在跟着自己。他回头看了看来时的路，又朝前方看了看，并没有发现有什么异样。可这种感觉很真切，韩阳并不认为是自己的错觉。韩阳停在原地，陷入了沉思。最后韩阳直接朝着四周喊道：“是谁？是谁跟着我？鬼鬼祟祟的，给老子滚出来！”没有回应。可这种一直被人跟着，甚至是监视的感觉，让韩阳很不舒服。行，你不出来，那我也不走了，我就在这里坐着，看谁耗得过谁。5分钟过去了，10分钟过去了，半个钟过去了，就连在外面一直守着的剑灵姐姐都有些着急了。就这么一个小小的副本，别说半个钟，以韩阳的实力，几分钟的时间就能打通关了才对。韩阳虽然一直坐着，可一直在观察着四周，他就是要这么耗着，耗到对方露出破绽，哪怕只有一丝丝的破绽。可最后破绽韩阳是找不到了，却是对方先熬不住了。你把老娘的王冠给摔碎了，你还好意思叫老娘滚出来？第89章，神，很牛逼吗？韩阳闻言吓了一跳，这个声音仿佛是从虚空中传来的一般，空灵回转，怎么形容呢？自带音响。韩阳朝着声音来源猛地看过去，只见一道曼妙的身影在半空中缓缓走了出来，就像是从空间撕开了一道裂缝，还有淡淡的紫光闪动。这个人穿着紧身的抹胸蓬衣，下面是一条紫色的长裙，只不过她全身都是紫色的皮肤，双眼却是红色的。尽管如此，这个女人却是拥有魔鬼身材，极为惹火。韩阳第一时间就升起了警惕之心，不过好像想到了什么，道：“莫甘娜，小鬼，老娘叫莫德甘晴，不叫莫甘娜。”莫德甘晴从半空缓缓地飘落在韩阳的面前，有些邪魅地望着韩阳。莫德甘晴，这名字，你是不是还有一位天使姐姐？小鬼，你怎么知道？我猜的。猜的？那你猜猜看，我来找你做什么？韩阳上下打量一下对方，你刚刚说我砸碎了你的王冠，那你肯定是要找我算账的，可我并没有感受到你的恶意和敌意。小鬼，你的直觉很准吗？莫德甘晴挪着猫步朝韩阳走去。韩阳下意识地退后一步，道：“等等，你是人还是 NPC？” 莫德甘晴停下脚步，疑惑问道：“NPC？ 什么是 NPC？” 韩阳抿了抿嘴唇，对方不知道什么是 NPC， 那就是人了。如果是人的话，他是哪国的人？这是什么特殊职业？ NPC 就是游戏人物，人那自然就是现实中的转职者。不过韩阳还是解释了什么是 NPC， 看看对方有什么反应。莫德甘晴伸出纤细的手指摸了摸下巴，那长长的紫色指甲看得人瘆得慌。照你这么说的话，那你就当我是 NPC 吧。韩阳闻言一惊，什么玩意？真的是 NPC？ 不对，你的言行举止明明就是现实中的人， NPC 是没有自主意识和行为的。哦，你说的是被那些被设定的怪物和 BOSS 吧？我可是伟大的堕落天使黑暗之神，那些低等的怪物怎能和我比？
韩衍闻言，嘴巴微张，表情古怪。伟大的堕落天使黑暗之神。看到韩阳这副表情，莫德甘情自傲地笑了一声，道：“我只是一缕分身降临到这里，你自然感受不到我的强大。”说完，莫德甘情将手伸了起来，然后这么一摊开，在他的手中顿时出现了4本泛着紫光的技能书。小鬼，这几本都是暗幕的神技，你在外面任何地方都是刷不到的，因为只有我身上有，任何的 BOSS 怪物都不会掉落。我将它们送给你如何？韩木看着对方手中的4本技能书，双眼忍不住微微一眯，道：“我爸说过，一定要警惕来自一个陌生人的善意和好处。”莫德甘情冷哼了一声，道：“哼，小鬼，我封印在王冠内的暗幕职业是你打碎的，你注定要成为我的人。然后呢？”韩阳不卑不亢，只要你愿意在这一方世界成为我的忠实信徒，献出你的灵魂，那你就会越来越强大，还会得知许多这一方世界10转转职者都不知道的秘密。韩阳听到这话，又往后退了一步，道：“献出我的灵魂，那岂不是任由你摆布，成为你的傀儡？不好意思，我想做个人。你不愿意？”莫德甘情的红色瞳孔顿时冒出了猩红之光，凶相毕露，甚至嘴里的左右两边还有2颗尖尖的牙齿。但是韩阳从对方出现到现在，一直在观察对方的细微举动，对方一直在不断的往上瞟去，而且身上的紫色光芒一时强一时弱的极其不稳定。堕落天使黑暗之神吗？只能一缕分身降临在这里，看来对方口中的这一方世界对他有一定的限制。没错，要让我献出灵魂，我宁可让你将暗幕这个唯一职业收回去。开什么玩笑，小鬼！你既然打碎了我的王冠，那这个暗幕职业非你莫属，它不仅是这一方世界的唯一职业，也是全界的唯一职业。韩阳微微有些惊讶，脑中的思绪不断的飞转。就算你说出花来，我也不可能甘心情愿成为你的傀儡。你想让我替你征服这个世界，增强你的实力，而我最终的结果我是知道的。莫德甘情突然猛地向前，那速度快如闪电，一下子就将狰狞的脸凑到了韩阳的脸上，距离仅仅只有5厘米不到。韩阳顿时呼吸急促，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对方。小鬼，你倒是挺聪明的，但没有我的帮助，你是无法变强的。我的姐姐光之神9翼天使的分身也来了，她要做什么我是拦不住的，但我听说她的分身好像去了那个叫什么美丽国的地方。远的不说，就你目前想达到6转都是不可能的。暗之恋嘛，这个副本确实会掉落，我也可以告诉你，只要你能通关这次的王者难度，暗之恋一定会掉落，但是你不可能通关的。韩阳又退了一步，和莫德甘情拉开了距离。能掉落就行。还有，你们所谓的神很牛逼吗？别小瞧了我们人类，犯我龙国者，我必将是神。再说，你先想想怎么稳住你这具分身再说吧。话音刚落，莫德甘情整个身体开始变得虚幻起来，一下子变成了幻体，一下子变成了实体，极其的不稳定。小鬼，你好大的口气，我倒要看看你怎么是神。说完，莫德甘情的身体彻底的消失不见，但是他依旧可以说话。小鬼，总有一天我们神的真身一定可以降临此界，到时候我很想亲眼看看你要如何是神。韩阳转动着手中的法杖，转身道：“切，等你们真的能降临再说吧。”说完，韩阳直接朝着副本深处走去。莫德甘情在虚空中咆哮了一声，便不再说话了。韩阳之所以这么自信，而对方之所以愤怒的咆哮，那是因为韩阳从对方的话中得到了一个至关重要的信息，那就是暗幕这个唯一职业，哪怕在他们所谓的神的领域里，似乎也是唯一，而且也很牛逼的样子。第90章，难不成一个开不出来？那这就有点过分了。至于对方口中说的没有他，暗幕这个唯一职业在韩阳手中就无法变强，甚至连转职都无法成功。以对方刚才的表现来看，你猜韩阳他信吗？此时的韩阳已经走到了这个副本的尽头，途中依旧没有遇到副本怪物。前方有一道石门挡住了韩阳的去路，而就在韩阳的面前出现了2道机关。副本提示：打开正极和负极开关后，会有炸弹小人出现，正负相吸，他们会义无反顾地冲向石门，石门被炸开后，任务完成。每一次打开机关获得的炸弹小人数量都不一样，请谨慎使用。炸开石门只有3次机会，威力太大会导致任务失败。机关次数无限，炸开石门只需要3个正负极融合的炸弹人。看到这个任务提示，韩阳摸了摸下巴，这个任务看起来好像并不难的样子。不多想，咔咔2声，韩阳同时打开了正负极2个开关。哗啦啦，正极和负极的炸弹小人在机关处疯狂地涌出，然后正负相吸，融合成了一个又一个大1倍的炸弹人。这个融合的时间大概有10秒钟的样子，然后这些炸弹人朝着不远处的石门发起了冲锋。轰轰轰，爆炸声接连响起，石门在第1轮的爆炸后就被打破了。但是爆炸威力过大，
任务失败。我靠！韩阳有点怀疑自己的幸运值是不是没起到作用。等待任务重置后，韩阳再次进行了操作，可结果还是一样，才第一轮的爆炸就因为威力过大而失败了。咯咯咯！一阵瘆人的笑声顿时在四周响起，还有回声。不用想，一定是那位自称黑暗之神的女人在笑。韩阳没有理会，任务重置后再次进行了操作。可让韩阳郁闷的是，他每一次打开机关，涌出来的炸弹人数量都太多了，根本不用炸3次，仅仅1次就威力过大了。这任务，韩阳陷入了沉思。而后，韩阳再试了几次后，结果还是一样。不得已，韩阳只能先退出了副本。小杨，怎么这么久？剑灵有些着急地问道。不过见到韩阳出来后，顿时松了一口气。韩阳警惕地看了看四周，那种被人跟着的感觉消失了。难道说，那莫得干情的分身只能出现在副本里？我没事，只是遇到了一点小问题，我再进去试试。说完，韩阳再次一头钻进了副本里。这个副本的好处就是不限次数。这一次，韩阳随机到的依然是王者难度，也就是说，韩阳的幸运值属性是起作用的。可等韩阳来到了石门处，试了几次后，结果都是一样，威力过大，任务失败。嘶！韩阳长吸了一口气。我每一次打开机关，出现的炸弹人数量总是太多。难道说是因为自己运气太好，所以炸弹人出现的数量才会多？这个机关次数虽然是无限的，但间隔打开需要5秒钟，正负极炸弹人融合的时间是10秒钟。炸开石门只需要3个正负极融合的炸弹人，一个正极，一个负极融合一个炸弹人，也就是说，炸开石门只需要6个炸弹小人就可以了，3个正极，3个负极。这有点坑啊，自己运气太好，怎么可能打开机关后只有1个炸弹小人出来？想到这，韩阳朝四周看了看，有些愠怒道：“你是搞的鬼？咯咯喽，小鬼，你猜是不是我搞的鬼？”韩阳冷哼一声道：“猜你妈的大头鬼！”骂了一句，韩阳再次退出了副本。小杨，刷到了吗？韩阳摇摇头道：“没有，遇到了一些小麻烦，不过不打紧，我们先这里晒晒日光浴，吃吃海鲜，等一个人来就可以了。”剑灵有些疑惑地看向韩阳，道：“等谁？”韩阳神秘一笑，道：“我的队友。”哦，你的小女朋友？韩阳闻言吓了一跳，赶忙道：“剑灵姐姐，这话可不能乱说哈。”剑灵无所谓的双手插胸，也不再说话了。韩阳掏出了手机，直接给胡灵儿打去了一个视频电话。自交流大会结束后，胡灵儿、刘若冰、赵小西、铃木4人的监护人都收到了国家的一封密函。密函的内容也不复杂，就是让他们自己出力，让胡灵儿4人以最快的速度达到6转，追上韩阳的脚步。6转后，他们就可以来到京都，继续成为韩阳的队友。最重要的是，一样可以享受国家的特殊待遇。准确的说，就是有编制了。这种机会可是很难得的。国家给出这样的机会，那这4人的父母肯定要倾尽所能的让他们迅速升级。要说资源，其实胡灵儿是最低的，胡海洋只是一个7转转职者，虽然是校长，但因为韩阳的原因，职业者协会这边肯定会大力支持。至于刘若冰，那根本不用担心，他老爸就是一个10转强者，虽然对比剑灵差了不少，但要带刘若冰到6转也不是多难的事，大不了一样多花点钱和资源罢了。赵小西就算家里没有10转强者，那9转强者也有好几个的，加上职业者协会，那升级的事也没有难度。至于铃木嘛，牧师协会暂且不说，这家伙的家族背景好像也不简单，自韩阳达到300级后，他是第一个完成6转的。没办法，现在的韩阳卡在了转职任务上，这耽搁的时间就快20天了。现如今就连胡灵儿也成功转职，成为了一名6转的爆炎大法师。反倒是韩阳，他万万没想到自己竟然被针对了。但这根本难不倒韩阳，自己运气太好。那我就找一个运气差到你怀疑人生的人来开机关。韩阳说的这个人自然就是胡灵儿了。之前胡灵儿4转的时候就已经很没了，如今达到了6转，不知道这运气要差到什么地步。那个任务机关开一次至少有一个炸弹小人出来吧？难不成胡灵儿这小妮子开个机关一个炸弹小人都不出来？那这就有点过分了。第91章，这种霉运就问你怕不怕，慌不慌？只是不知道胡灵儿的这个隐藏霉运现在都表现在什么地方。之前和韩阳一样，都是在副本里才会表现出来，甚至盖过了韩阳的幸运值，打开宝箱只爆了1枚铜币。如今胡灵儿达到了6转，是不是也？说到这种霉运，韩阳的脑中是有画面的。比如某人和胡灵儿在逛街，不小心碰了一下胡灵儿的手，然后一辆呼啸而来的汽车就把某人给撞飞了。若胡灵儿达到7转，某人在和胡灵儿逛街，忍不住抱了一下胡灵儿，然后空中掉下一个实体娃娃，把某人给砸得头破血流，甚至某人当时还站在一个下水道的井盖上，结果井盖咔的一声碎裂，
某人头破血流的掉下了下水道。若狐狸儿达到了8转。某人在和狐狸儿逛街，实在忍不住，亲了一口狐狸儿，夸张的就来了，就在某人方圆1米内出现了12级超级大地震，直接将某人给活埋了。若狐狸儿达到了9转。某人在和狐狸儿逛街，某人实在是忍不住，轻轻抱抱举高高，结果出现了天空异象，一颗巨大的陨石带着熊熊烈焰从空而降，直接命中某人。若不是某人皮糙肉厚，都不知道死多少次了。若狐狸儿达到了10转呢？某人实在忍无可忍，和狐狸儿在床上打了一架，结果这个好像无法想象，只能自己去脑补了。当然，这种出现在韩阳脑中的画面可不是凭空而来的，他在前世似乎就看过那么一个动漫，那个女人就是拥有这种恐怖的霉运，敌人都不敢碰她。但现在韩阳拥有隐藏的幸运值，也许可以和狐狸儿对冲掉，所以在韩阳眼里，狐狸儿不至于成为带刺的玫瑰，碰都碰不了。就在韩阳和剑灵在吊吊岛上享受日光浴的时候，爪哇国这边有了行动。爪哇国的天皇井上窜稀正在屏幕前看着韩阳在吊吊岛上的信息图片。情报上显示，龙国这位暗牧之所以出现在吊吊岛上，是要进入暗愚宫副本刷6转的转职材料，但因为这个材料特殊，龙国那边60个队伍刷了半个月都没刷到，韩阳这才亲自过去。但现在又是几天过去了，这位龙国的暗牧一直在岛上吃喝玩乐，没有再次进入副本，显然是没能刷到那个转职材料的。井上窜稀眯了眯了他的小眼睛，朝着身边的一位10转强者问道：松本赤蛙，你说这吊吊岛是不是我们爪哇国的？松本赤蛙闻言有些懵逼，这话问的是几个意思？斟酌了片刻，松本赤蛙猛地一鞠躬，道：天皇大人，这吊吊岛本就是在我们爪哇国的海域之内，所以这吊吊岛是我们爪哇国的。井上窜稀满意的起身，朝松本赤蛙点了点手指，笑道：不错，你说的很对，你是大大的聪明。传我的命令，从现在开始，吊吊岛是我们爪哇国的，你马上带人去吊吊岛进行清场任务，其他国的转职者必须马上离开吊吊岛。清场时间内，任何其他国家的转职者不得进入吊吊岛。清场完毕，想要进入吊吊岛刷副本的，需要交纳刷本费。记住，若有人在清场时间内不愿意离开，格杀勿论，不管对方是谁。听到这些命令，松本赤蛙暗暗心惊了一下，有些不确定地问道：天皇大人，如果那位龙国的暗牧……杀！不等松本赤蛙说完，井上窜稀直接喝了一声，杀气十足。是，天皇大人。松本赤蛙低头应了一声，便匆匆退了下去。井上窜稀看着面前的屏幕，露出了一抹阴邪的笑容。要直接对付龙国，还是龙国的双龙之一，他现在的爪哇国自然是没有那个实力的。但他背后有美丽国，在现阶段，谁都不会想到会有人光明正大的对付龙国，对付龙国的双龙之一。而井上窜稀要的就是这种出其不意。现在的这位暗牧就在吊吊岛上，他也知道，这位一直跟在韩阳身边的就是那位叫剑灵的10转强者。但这不重要，他要杀的是韩阳，不是剑灵。如果这一次的行动失败了，那他就将这个锅丢给美丽国。如果成功了，那美丽国这一边会做出怎样的举动，而龙国会做出怎样的举动，井上窜稀都是算好了的。要升级到国战的话，那也是美丽国和龙国强强对抗，他爪哇国可不会去当炮灰。而井上窜稀这样做，那自然是更看好美丽国，反正他和龙国本就是敌对国家，一旦美丽国赢了，那他爪哇国得到的好处自然不会少。至于龙国赢，这根本就不可能，井上窜稀想都没想过这个结果。这一边，吊吊岛上，剑灵早就不隐藏在韩阳的身边，因为他也知道自己贴身保护韩阳的情报肯定早就传出去了。既然这样，那自己就大大方方的现身。现在的他正在和韩阳在海里抓海鲜呢。这种有辱形象的活，以前的剑灵打死也不会去做的，可架不住韩阳做的海鲜太好吃了，比那些什么高级厨师、10星级大酒楼做的还好吃。没办法，剑灵只能勉为其难的下海抓海鲜去了。这时，天空中有一艘悬浮飞艇朝吊吊岛飞来，然后直接落在了吊吊岛的海岸上。在悬浮飞艇上走下来一位美女，她穿着一身的红色长裙，身材高挑出众，还戴着一顶法师帽，看起来别有一番韵味。小杨，这位美女一看到韩阳就高兴地飞扑而来，也不管身边有没有人，就和韩阳来了一个无比亲密的拥抱。哎呦，几个月不见，灵儿姐姐又漂亮了许多。韩阳自然也高兴，一见面就调侃了一句。狐狸儿切了一声道：就你会说话，我们4个本来是要一起来的，不过他们还没准备好，既然你找我帮忙，那我就先自己来了。韩阳微笑的点点头，问道：那你在途中有没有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狐狸儿歪了歪头，想了想道：不好的事情没有吧，就是这个飞船突然熄火了好几次，要不然我早就到了。第92章，危险正在悄悄降临。韩阳，哦，
介绍一下，这位是负责保护我的剑灵大人。胡灵儿闻言，马上朝剑灵微微一弯身，很有礼貌地说道：“剑灵大人好。”剑灵只是微微点头，并未开口说话。好了，之前视频也和你说过了，我们下副本吧。好。胡灵儿应了一声，乖巧地跟在韩阳身后去。剑灵只是回头望了一眼，并未跟去，而是双手插胸，眺望着无边的大海。这一次，韩阳带着胡灵儿进入暗愚宫副本后显示的，终于不是王者级难度了，简单级难度。韩阳挑了挑眉，微微有些惊讶地望向胡灵儿。胡灵儿尴尬地笑了两声，道：“这随机的副本难度能随机到简单难度，难道不是因为我运气好吗？你瞧瞧你说的话，你自己信吗？”胡灵儿只能撇撇嘴，还有点怪不好意思的。不过韩阳没有马上退出去，而是试着深入副本看看。试了几次之后，韩阳知道这王者级难度以下的副本内容和王者级难度的内容完全就是两个副本。不得已，韩阳只能带着胡灵儿多试了几次，这才成功随机到了王者级难度。与此同时，守在外面的剑灵突然猛地抬头望向天空，然后抬起玉手画了一个半圈，一道空间裂口瞬间出现，下一瞬，剑灵的身影便消失得无影无踪。对于外面发生的事，身处副本的韩阳是一无所知的。此时的他带着胡灵儿已经来到了那道石门面前。小杨，这就是你说的炸弹小人机关？胡灵儿有些好奇地抚摸着机关的把手。韩阳叹了口气，道：“没错，只要我一打开机关，上千上万的炸弹小人就出来了，根本就完成不了这个任务。上千上万，有没有这么夸张？我来试试。”说完，胡灵儿握住机关的把手，还上下套弄了几下，这才将把手压了下去。咔的一声，2秒钟过后，一阵冷风吹过，还带起了几片枯叶，凉飕飕的。炸弹小人呢？不会真的一个都没有吧？反应过来的韩阳马上朝胡灵儿喊道：“快打开另一个开关！”胡灵儿回过神，迅速地将另一个开关给摁了下去。咔的一声，这一次，一个头顶上顶着一个红色加号的炸弹小人出现在前面的空地上。韩阳一喜，心中默默地算好时间，5秒钟一到，道：“快，再打开另一个开关！”胡灵儿猛地扭头看向第一个开关，然后狠狠地一摁。咔的一声，这一次，一只头顶上顶着一个紫色减号的炸弹小人也出现在了前面的空地上。2只炸弹小人一出现，就像干柴遇到了烈火，互相吸引，唰的一下就贴在了一起，然后以极快的速度进行融合。融合成功后，马上就朝着那道石门冲去。轰！成功了！韩阳大喜，继续让胡灵儿按照自己的口令进行操作。不得不说，韩阳的想法得到了验证，运气越好，开机关爆出的炸弹小人就越多，运气越差，那自然就越少。像胡灵儿这种没到家的，甚至一只都开不出来。但还好的是，炸弹小人的融合和开关时间有容错，这个任务也许也只有胡灵儿能完成了。别说是韩阳，就算是铃木那几人比较正常的来了也完成不了。只能说，那位自称自己是黑暗之神的女人就是专门针对自己的。如果没有胡灵儿的话，那她想要完成6转，确实是不可能的事情。真是该死！突然的，莫德甘琴的声音突然响起，带着愠怒。韩阳微微一惊，可注意到胡灵儿一脸的兴奋笑容，好像并没有听到莫德甘琴的声音，这才微微松了一口气。哈哈，看来我这个所谓的霉运还是有一点用处的。胡灵儿满脸笑容地望着韩阳。要知道，胡灵儿因为这个特殊的隐藏属性，转职成功后可没少碰壁。哪怕她是校长的女儿，又是让人羡慕的法爷职业，可还是没有人愿意和她组队。韩阳也不忍打击胡灵儿，道：“那是当然，走吧，我倒要看看这个副本的最终关卡是什么。”胡灵儿嗯了2声，跟着韩阳朝打破后的石门走去。穿过了石门，映入眼帘的便是一座巨大的龙宫。在韩阳的印象里，海底龙宫应该是金碧辉煌、宏伟壮观才对，可这个龙宫蒙上了一层黑气，建筑上也是黑油油的，就连附近游动的鱼虾也都是奇形怪状的。在龙宫的入口处，一只黑的像清道夫一样的虾兵正手持鱼叉，笔直的站在那里。一看到韩阳2人走来，他没有露出警惕去阻止韩阳2人，反而高兴的朝韩阳迎了上去。“您是来拯救龙宫的吗？我已经在这里等您很久了。”韩阳和胡灵儿对视了一眼，略微想了想，道：“没错，我就是来拯救龙宫的。请问龙宫发生了什么事？”虾兵顿时一把鼻涕一把泪的说道：“龙宫被黑暗之神诅咒了，想要破除诅咒，就必须打败占领龙宫的虚空魔神。”虚空魔神，这应该就是这个副本的最终 BOSS 了。虚空魔神在哪？带我去，我一定会打败他的。和 NPC 对话，韩阳还是很有一套的。虚空魔神就在龙宫宫殿的王位上，他现在应该正在调戏小龙女，请您速速赶去，打败这个该死的家伙。调戏小龙女？嘿，这王八蛋确实该死。
韩阳朝四周看了看，他在想，不知道这长得像莫甘娜的女人又在想什么办法针对自己。走！韩阳也不再犹豫，带着狐狸儿一脚踹开了龙宫的大门。龙宫大门一打开，里面是乌烟瘴气，一只长得乌漆麻黑的巨人正坐在王位上，大腿上躺着一个较小的小美人，楚楚可怜。而与此同时，副本外，整个吊吊岛突然被一圈金光笼罩，似乎将整个吊吊岛都封住了。松本赤蛙带着2名10转强者，还有10几名9转强者，一下子就将吊吊岛包围起来。此时的吊吊岛上也只有3、5个转职者在逗留，见到这一幕都面面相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第93章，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一道结界一样的屏障将大吊岛笼罩住之后，天空中出现了20多个转职者，这领头的正是松本赤蛙。你们听好了，这个地方一直都是我们的，对外免费开放这么多年，我们已经够大方的了。所以今日我们要对这个地方进行清场，非我国的转职者请速速离去，若清场时间没有离去的他国转职者，格杀勿论。清场结束后，我们要对这个地方的暗愚公副本进行收费，他国的转职者想要来刷暗愚公副本，就要交纳刷本费。听听，这说的是人话吗？不愧是爪哇国，见过不要脸的，没见过将自己的脸放在地上反复摩擦的。而此话一出，在岛上的转职者脸色一变，他们自然知道来人是10转强者，便第一时间纷纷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隐藏在空间中的剑灵秀眉一皱，朝着暗愚公副本的入口处望去。按照井上窜稀的说法，此次是一次秘密行动，可这样光明正大的围住这里，还说出那样不要脸的话来，那此消息自然很快就传了出去。美丽国，特么斯不考普也抽起了烟，而且是大雪茄，看着屏幕前的信息画面，他的手指在桌子上不断的敲打。在他身边站着一名穿着光明法袍的老者，还戴着一双充满智慧的吊链眼镜。只能抽真龙的塔克夫去执行什么封神计划了，总得有人帮特么斯不考普做事不是？总统大人，这是你的意思？智慧老者忍不住开口问道。特么斯不考普咧嘴一笑，露出了2排洁白的牙齿，道：你以为我和井上窜稀这老乌龟一样愚蠢？别以为我不知道这老乌龟在想什么，他这是自作聪明。智慧老者的双眼顿时露出了明悟的眼神，道：哦，原来如此。至于其他的国家，他们一收到这个消息，第一反应肯定是惊讶，然后是猜疑，猜疑过后肯定是静观其变，然后闷不吭声的看戏。因为大家都知道，龙国的那位暗幕此时就在那座岛上，爪哇国的这次行动简直太明显了。龙国这边，江明一收到这个消息，直接就将手中的文件震得粉碎，然后给龙战打了个电话，只说了一句：你看着办。韩龙本来还在刷副本，收到龙战的消息后，他那个暴脾气一下子就上来了， boss 都不打了，直接退出副本。韩龙第一时间就用言行之书联系了韩阳，但此时的韩阳似乎没空去看言行之书，因为此时的韩阳在副本里面对这只虚空魔神 boss 有些头疼。这种等级的 boss， 韩阳想都没想，一个暗星狂击技能下去，应该就可以随随便便秒掉了。但万万没想到啊，这只 boss 竟然可以免疫暗元素力量，也就是说，就算这只 boss 再弱，韩阳都无法将其击杀。好一个黑暗之神莫得甘情，你这针对的也太明显了。而且那只虚空魔神 boss 并没有理会韩阳和胡灵儿，依旧在王位上调戏小龙女，完全无视了韩阳二人。反正你对我又造不成伤害，我为啥要理你？小龙女不香吗？哥，小鬼，你现在回心转意还来得及，我依然可以接受你成为我最忠实的信徒。你是无法将这只 boss 击杀掉的。这只 boss 虽然不会主动攻击你们，但他拥有免疫大多数伤害的天赋，他就坐在那里，也没有人能杀得了他。哦，对，你的这位小女朋友是个火系法师，哪怕是爆炎法师，这只 boss 一样可以免疫。韩阳闻言微微皱眉，免疫大多数的伤害，也就是说还是有伤害可以击杀掉这只 boss 的，只是不知道怎样属性的伤害才能做到。不会又让自己出去找人一个一个的来试吧？自己的转职之路还真是坎坷呀。小杨，让我来试试吧。不等韩阳开口阻止，狐狸儿直接举起法杖，一个巨大的3焰魔法直接瞬发，一下子就朝那只虚空魔神 boss 扑了过去。啊！一声凄厉的尖叫声突然响起。啊！韩阳愣了一下，这是什么情况？不，他不是爆炎法师，他是真火法师。莫德甘晴发出了一声不甘的咆哮，若是他此时拥有战斗力的话，估计就冲出来将狐狸儿大卸8块了。成功了！小杨 ，boss 被我秒了。韩阳大喜，问道：灵儿姐，你不是爆炎法师吗？怎么？狐狸儿得意地扬起了小下巴，道：谁和你说我还是爆炎法师的？我现在可是一名真火法师，传说级的隐藏职业，是龙九会长亲自送给我的隐藏职业书。听到这，韩阳嘴巴微张，他捋了捋自己的思路。这黑暗之神莫德甘晴为了让自己成为他的信徒，
而自己不答应，对方就利用自己可以对副本进行设定的手段来阻止自己成功转职。而这所谓的设定其实是不存在无敌或者不合理的。就比如之前的炸弹小人开关，对方设定了打开机关只能有一只炸弹小人出现，2个开关打开后就是正负极的2只炸弹小人，这种概率其实是极低的，对于拥有隐藏幸运值的韩阳来说更加不可能通过，准确的说大多数人都不可能通过。可韩阳找来的狐狸儿偏偏拥有隐藏霉运数值，直接打破了这个设定。这一次莫德甘琴将这个最后的 BOSS 设定了免疫伤害的天赋，可以免疫大多数的属性伤害，这其实和无敌没什么两样了。但可能是因为某种规则力量的原因，莫德甘琴是不可能将这只 BOSS 设定成无敌的，那就一定要设定有那么一种属性伤害可以杀掉这只 BOSS。 那是什么伤害可以阻碍韩阳呢？莫德甘琴干脆设定了真火属性的伤害，这种属性是传说级隐藏职业真火法师才能拥有的。他记得这个世界好像还没有真火法师，这样一来那韩阳100%是无法杀死这只 BOSS 的，到时候对方也许就要来求自己了。可万万没想到啊，他看走了眼，如今在韩阳身边的这位就是一位真火法师。这其实不怪莫德甘琴看走了眼，而是因为韩阳的幸运值起了作用。这已经不是巧合那么简单了，说白了就是因为韩阳运气好。第94章，打破黑暗之神的阻碍，6转成功。捋清了自己的思路，韩阳忍不住摇头直笑道：灵儿姐，你太棒了，你让我都不知道怎么谢你了，要不……哎，你闭嘴，你没说完我就知道你要说什么了，哼！狐狸儿举着法杖对准了韩阳，有些娇嗔地说道。韩阳哈哈一笑，可就在这时，恭喜你，你击杀了虚空魔神 BOSS， 获得了暗之链、暗木转职材料。你拯救了龙宫，获得了小龙女的赠礼碧水珠，装备碧水珠，你可以在水中自由的呼吸，在水中获得 20% 的移动速度加成。恭喜你，你打破了黑暗之神的阻碍，获得了3本暗木的专属技能书。恭喜你，你的6转转职材料已凑齐，原地转职成功。噌，一道紫光从韩阳的脚底处直窜到头顶。咦，小杨，你6转了？一旁的狐狸儿有些惊讶地看着韩阳。韩阳此时的心脏砰砰直跳，狂喜不已，因为黑暗之神莫德甘琴的针对他是可以打破的，而且打破后他还能获得丰富的奖励，就比如这一次的3本暗木专属技能书。这也证明了之前莫德甘琴说的话有7分都是假的了。这个暗木唯一职业能不能变强，并不是你这个黑暗之神说了算。是的，灵儿姐，我运气不错， BOSS 爆了暗之链后，我直接原地转职成功了。狐狸儿闻言一歪头道：啊，原地转职成功？还可以这样的吗？谁让我运气这么好呢？灵儿姐，你在旁边等我一下，刚刚转职成功，我需要查看一下自己的属性，然后搭配一下技能。好。说完，韩阳直接打开了刚获得的3本暗木专属技能书，毫不犹豫地点击学习，这才打开了自己的属性面板进行查看。姓名：韩阳，职业：暗星牧师，牧师唯一职业。职业特性：每次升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全属性增加5点，主属性增加10点。等级300级，6转。属性：力量1990，体质2210，速度2500，精神2300，主属性智力5500。被动技能：一切的黑暗本源将得到赋予，当你加持状态达到一定的数值后，你所有的加持状态会翻倍。当你的生命受到致命一击的时候，黑暗会笼罩你，将你带入黑暗的世界，握住目标的手可以起带入黑暗世界，持续时间5分钟，冷却10分钟。特殊被动：暂时无法减少冷却时间。主动技能1：神域之光 LV3， 瞬间释放类辅助技能，对目标施展治疗之光，立即治疗目标 50% 生命值，在30秒内持续回复目标 30% 的生命值，增加所有抗性 30%， 增加移动速度 20%， 持续回复期间所有伤害降低 30%， 消耗 10% 魔法值，冷却时间2分钟。主动技能2：暗星狂暴 LV1， 吟唱唯一技能，通过5秒吟唱引导黑暗之力对100米范围的所有目标造成暗属性魔法伤害，冷却时间2分钟，伤害值由自身所有属性的来进行计算。主动技能3：暗之恶魔 LV1， 瞬发技能，可对单体或最多5个目标造成精神攻击，在暗魔法的包围下，对方的精神破防后，可让对方陷入失神状态，若对方没有陷入失神状态，则被定身在原地无法移动，进入沉默状态，无法使用技能，控制时间5秒钟。主动技能4：暗星诅咒 LV3， 瞬发唯一技能，对目标施加持续1分钟的诅咒状态，使其全属性降低 50%， 命中降低 60%， 血量降低 35%， 防御降低 55%， 冷却时间2分钟。主动技能5：暗星涌动 LV1， 瞬发辅助技能，可给单个或多个目标释放，增加目标全属性的持续增长，持续30秒，
并使目标获得一个生命之盾。生命之盾的防御力取决于目标本身的生命值。主动技能6：暗光降临 LV1， 可给单体或多个目标瞬间恢复 100% 的血量，并持续恢复 10% 的血量，持续30秒，并可解除目标身上所有的控制异常效果，还有 30% 概率进行还击，将身上的控制异常状态还击到释放者身上。主动技能7：暗之祝福 LV1。装备其他待补充。韩阳将新得到的暗幕技能搭配上去后，仔细地浏览了一遍，心中狂喜。不得不说，这个暗幕唯一职业确实强，要治疗有治疗，要辅助状态有辅助状态，还能削弱敌人的全属性，要净化有净化，要控制有控制，甚至要输出有输出。这简直就是一个全能的职业。如今的自己还只是6转，若是能晋升到10转，给自己装备上全部的神级装备，再来一个15全阶段属性，那还不起飞？然后再将全部的技能点满级。韩阳顿时陷入了憧憬中。小杨，小杨！狐狸儿的喊声将韩阳从白日梦中拉了回来。你发什么呆呢？狐狸儿忍不住问道。韩阳尴尬地笑了笑，道：没事，只是我一下子变得太牛逼了，还没适应过来。切，臭不要脸！这时，韩阳才注意到自己的言行之书有了反应，赶忙拿了出来。这一看，韩阳的脸色微微一变，皱眉道：真正不要脸的正在外面堵着我呢。啊，发生了什么事？狐狸儿也将笑脸收了起来。韩阳没有回答狐狸儿，而是在言行之书上回复：老爸，我刚才在刷 BOSS 呢，没注意信息，我现在还在副本里，现在外面什么情况了？韩龙那边直接秒回：小杨，我还没赶到调调岛，爪哇国这次派了3名10转强者，20多名9转转职者围住了调调岛，显然就是冲着你去的。你先待在副本里不要出去，我怕单凭剑灵大人一个人保护不了你，如果对方3名10转强者不和剑灵大人正面对抗，直接锁定你，那你可就危险了。韩阳看完消息露出了凝重之色，抬头看了一眼副本时间，这个副本的时间是40分钟，时间一到，他和狐狸儿就会被传送出去。如今只剩下10分钟的时间了。老爸，你放心，就算是10转强者，暂时秒不了我。韩龙，这次可不一样，这狗日的爪哇国直接动用了一件神级道具，将调调岛全部封了起来。龙战大人说，盘龙吊坠的瞬移能力可能会受到限制。第95章，不愧是龙国的剑灵大人。封锁整座调调岛的神级道具吗？这爪哇国为了对付自己，可真舍得下血本啊！这样一来，老爸送的言行之书召唤能力也起不到作用了。老爸，还有不到10分钟，我和灵儿姐就会被强制传送出副本了。韩龙，不到10分钟吗？小杨，放心吧，我和龙战大人一定在10分钟之内赶到。就算我们没能及时赶到，剑灵大人也一定会尽全力护你周全的。韩阳，老爸放心，虽然我现在才6转，但自保能力还是有的。韩龙，哈哈，不愧是我韩龙的儿子，牛逼！放下言行之书后，韩阳这才看向狐狸儿，把外面的情况说了一遍。狐狸儿听后露出了担心之色，道：可那毕竟是3个10转强者呀，还有20多个9转强者，如果他们全部锁定你，激活你，那怎么办？韩阳只是微微一笑，表现得很淡定，道：放心吧，我不会有事的。如果等下出去，万一我被激活死掉了，到时候灵儿姐记得在我的坟头跳支舞，然后快速成长，替我报仇。呸！莫要胡说！狐狸儿朝韩阳怒嗔了一声，继续说道：听说爪哇国一共就5个10转强者，如今就来了3位，也不知道是哪3位。他们为了杀你，竟然这般鲁莽，就不怕龙国对他们发起国战吗？韩阳则是双眼一眯，道：可能事情没那么简单。至于每一个国家的10转强者数量，韩阳之前和剑灵闲聊的时候聊到过。如今放在明面上的10转强者数量，全世界只有50多个，但却不包括一些隐士起来的，还有一些与世无争的。龙国目前拥有12名10转强者，爪哇国5名10转强者，美丽国是最多的，听说达到了快20名10转强者，这数量都快占了全世界的1/3了，也怪不得美丽国敢称全世界第1强国。至于其他的国家，和爪哇国差不多，有很多落后的国家甚至一个10转强者都没有。而美丽国不像龙国这么和善，愿意伸出援助之手帮助一些落后的国家，美丽国更多的是进行打压、威逼利诱等等。就拿毛熊国来说，他们的10转强者其实也就6个，其他隐藏起来的就不知道了，但他们凭着有美丽国撑腰，所以才不惧怕龙国，总是语言嘲讽等等。就比如之前的交流大会，如果真的要全部统计的话，全世界的10转强者肯定不止50个，只是这50的数量一直都是公共的信息，好像在这其中达成了某种共识。既然你们说50，那就是50好了。时间在1分1秒的过去，这时韩阳的耳边响起了莫德甘琴的声音：小鬼，只要你答应我，成为我的信徒，替我办事，我可以让你一直留在这里，等外面的危险完全解除后，再将你们传送出去，怎么样？
韩阳扫视了一眼四周，并没有回答。一是他现在根本不想理这个女人，二是自己开口的话，身边的狐狸儿会以为自己疯了。见到韩阳一副无动于衷的样子，加上之前韩阳打破了他设定的阻碍，获得了暗木的专属技能书，戳破了他的谎言，现在的莫德甘情可以说是怒火中烧。可他又拿韩阳没有办法，心中那是又憋屈又愤怒。好你个小鬼，我倒要看看你能成长到什么地步！我得不到的东西，我一定会亲手毁掉，不可能便宜了那老三把！莫德甘情愤怒地吼完这一句，便突然安静下来，不再有任何声响了。韩阳知道这女人应该是走了，他不由得在心中冷笑，就这心态，还自称是什么黑暗之神？就这？回头一看，副本时间只剩下1分钟不到了。韩阳突然伸出了手，对狐狸儿说道：“灵儿姐，抓紧我的手。”狐狸儿看了一眼韩阳伸出的手，又抬头看了韩阳一眼，道：“干嘛？又想占我便宜？”韩阳翻了个白眼，这女人怎么有时候挺聪明的，有时候又挺蠢的。相信我，我是在保护你。狐狸儿却是一笑，一把就抓住了韩阳的手，道：“好，我相信你。”一笑过后，狐狸儿的表情渐渐地变得严肃起来。时间越来越近了，20秒，10秒，5秒，3、2、1，一道光芒将二人罩住，唰的一下，二人便消失在了原地。下一瞬，韩阳和狐狸儿传送到了暗愚宫副本的入口处。一出现，韩阳就看到了剑灵挡在自己的身前。也是这一瞬，天空中传来一声厉喝：“清场时间到！还留在调调岛的他国转职者，格杀勿论！”话音一落，韩阳顿时感觉全身都在发麻，他已经被20多个转职者锁定了方位。紧接着，天空中有光芒闪动，20多名爪哇国的转职强者从天而降。在降落的同时，已经有数道技能攻击朝着韩阳这里轰射而来。各色的光芒激射闪动间，只见整个人隐藏在黑袍中的剑灵动了。剑灵一步踏出，手中泛着青芒的青元剑朝着前方一挥，顷刻间，一道巨大的剑芒闪烁起了刺眼青光，形成了一个剑气防护盾。轰！当当当！数道高输出的技能虽然锁定了韩阳，但剑灵一人挡在韩阳面前，以一人一剑直接就挡下了这数道高输出的技能攻击。光芒迸射，强大的力量余波震得地面的沙子飞起，树木折弯而断，不远处的海面更是掀起了浪花。韩阳的动作也极快，他挥起法杖，朝着剑灵、狐狸儿还有自己全部释放出了所有的辅助技能。剑灵发出了一声舒服的呻吟，然后回头看了韩眼一眼，随后猛地朝前方落下的众人望去。现在的韩阳给10转强者释放辅助技能，虽然还是被削减了 70%， 但毕竟这些辅助技能加持的属性效果逆天，剑灵得到的提升依旧是很不错的。不愧是龙国的剑灵大人，可惜以你一人之力是保护不了那个小鬼头的。就在前方不远处，3名10转强者向前踏出一步，10转强者之间的大战一触即发。第96章，一点寒芒先到，随之枪出如龙。这3名爪哇国的10转强者，一名祭天师，一名极斗忍者，一名鬼武士。松本赤蛙就是一名10转鬼武士，都是特殊职业。而在他们身后的20多名9转强者也不简单，是爪哇国的大祭司军团，属于爪哇国的核心战力之一。与此同时，剑灵的身边有流光闪动，一只黑色的小猫凭空出现，就这么站立在剑灵的肩膀上。这是剑灵的专属宠物，因为大多数的宠物没有攻击敌人的技能，大多是辅助主人，拥有高悟性并领悟出攻击技能的宠物叫战宠。对面那3名爪哇国的10转强者也是一样，各自的宠物也都现身参加战斗。松本赤蛙的身边漂浮着一只带着红色飘带的青蛙，极斗忍者则是带着一只电耗子，那名祭天师的头顶站着一只黑色的乌鸦。下一刻，那名祭天师动了，他也是一身的黑袍，手中的法杖爆发出绚丽的乌光。只见他御空而行，法杖在胸前比划了几下，便有能量形成的阵图，阵图一出现，便有樱花形状的乌光鬼鬼祟祟的朝韩阳这里闪现而来。看似速度极慢，可眨眼的功夫就到了剑灵跟前。剑灵一挥手，手中的青元剑1点1刺，一剑化万剑，密集的小剑形成了一个防护剑阵。樱花乌光虽然诡秘异常，但在万剑之威下也无处遁形。砰砰砰，一有樱花乌光被小剑斩中，便会爆炸开来。可就在这时，那名祭天师的乌鸦宠物一飞冲天，哇呀哇呀的大叫一声。也是这一瞬，剑灵暗叫一声不好。同一秒，韩阳感觉浑身颤了一下，只见一朵樱花乌光悄无声息，极其诡异地落在了自己的身上。这可是一名10转强者的输出技能，现在的韩阳才刚刚达到6转，在妖孽可还未成长起来，自然无法挡得住这一记诡异的攻击。呲的一声，韩阳的被动直接触发，因为他一直抓着狐狸儿的手，所以狐狸儿也被带入了黑暗世界中。在这5分钟的时间里，
韩阳就是绝对的安全，而且可以将所有的状态恢复到最佳。但剑灵并不知道韩阳拥有这种变态的被动保护技能。看到韩阳在自己眼前消失不见，剑灵一怔之下，浑身爆发出了一股惊天气势。而松本赤蛙和另一名极斗忍者之所以没有出手，其实就是让剑灵在抵挡祭天师的同时要分神出来注意他们。这样一来，剑灵的专注力就不够集中，这才让那名祭天师有机可乘。很显然，对方的做法起到了作用。这时，只见剑灵猛地扭头看向那名漂浮在空中的祭天师，在黑袍黑帽的隐藏下，没有人能看得到剑灵此时的神情，哪怕他以双眼血红。剑来！剑灵举起手中的青元剑，大喝了一声，惊天气势直冲九霄，滚滚剑光自四面八方汇聚而来，瞬间就形成了一柄无比巨大的青光长剑。剑指所敌，剑灵顶着青光巨剑御气而起，速度极快。面对如此威势的青光巨剑，漂浮在半空的祭天师脸色变得煞白，因为他发现自己直接被锁定了，根本避无可避。因为之前的剑灵一直在保护着韩阳和胡灵儿，极其的被动，他只能守不能攻。可现在不同了，加上剑灵的愤怒，这一剑你顶得住吗？不远处的松本赤蛙和那名极斗忍者见状，想要出手帮助祭天师，可已然是晚了。在仓促间，那名祭天师法杖一挥，瞬发了一个防御技能，加上乌鸦宠物的辅助，防御力也是极强的。轰！一声巨响，青芒完全将乌光淹没下去，整个半空剑气激荡，一道人影从半空直直坠落下去。不过这个人影在落地的瞬间被一股无形的力量拖住了，没有直接摔在地上。这时大祭司军团纷纷行动，在祭天师的脚下纷纷下蛋，也就是生命之泉，让残血的祭天师快速的恢复。这剑灵的战斗力好像又变强了，能不强吗？一身的强势阶段装备，就连美丽国的塔克夫都不是他的对手，是吗？我可不怕他。说完，松本赤蛙整个人突然发生了巨变，他的脸一下子就黑了，黑得像僵尸一样，身后背着的两把黑色的武士刀嗖的一下就出现在他的手中。不仅如此，松本赤蛙的体型变大了好几倍，身上的肌肤也都全部变成了黑色，恐怖的肌肉隆起，撑破了身上的衣服。他的双眼也变成了红色，还泛着渗人的星光。剑灵感受到一股强大的气势后，猛地扭头看向松本赤蛙。与此同时，那名极斗忍者也动了，他的手里握着一个电光流转的黑色飞镖，然后一跺脚，在胸前结印，一闭眼，再一睁眼，吟唱时间结束。他的身体一阵的虚晃，顿时分出了几十个分身来，然后像是青蛙蹦跳一样，蹦哒蹦哒的就将剑灵给包围住了。不但如此，被大祭司军团治疗过来的那名祭天师也动了，一跃飞起，飞到剑灵面前与其对峙。而且大祭司军团的战力也发挥了出来，他们举起手中的法杖，不断的给3名10转强者加持状态、光环以及下蛋。可以说，有这么一个大祭司军团在，松本赤蛙3人就相当于每人带了一个大牧师，持续的恢复让他们的战斗力更持久。此时的剑灵以一人之力对抗3名10转强者以及一个9转组成的大祭司军团，可剑灵却没有露出一丝的惊慌，而是朝韩眼消失的地方望去。小杨，如果你没死的话，回答我一声。被黑暗世界保护的韩阳是能听到剑灵的喊话，可他回答了，外面的剑灵却听不到。而且韩阳是可以主动离开这个黑暗世界的，但老爸和龙战大人还没有到，他现在出去是很不明智的。他的这个被动有10分钟的冷却时间，现在出去很危险，所以只能再委屈一下剑灵姐姐，让他再伤心一回了。而就在这时，天空中有长虹呼啸而来，一股无比霸道的力量直接就砸在了吊吊岛的结界上。一点寒芒先到，随之枪出如龙。第97章，这就是龙国的神级职业。那是韩阳老爸的声音，这声音如龙吟一般震耳。在下方的所有人，包括剑灵，纷纷抬头望去，只见一道金光在上空的结界上飞快地汇聚在一处，然后宛如汇聚漫天星光一般，从一个小光点逐渐变成一个刺眼的耀日。给我破！韩龙大喝一声，这声音如洪钟一般响彻天际。轰！一声巨响，韩龙一身的金黄铠甲，手持一杆红龙长枪，随着结界被破开的一瞬，他宛如天神一般从天而降。紧跟其后的还有披着金色披风的龙战大人，穿着一身白色素衣，手持一把白色羽扇的九魔大人，还有大姬国的威古斯也来了。他能来也是做给美丽国看的，很坚定地表明了大姬国的立场。一眼看去，松本赤蛙这些人看到破开结界的竟然是一名7转巅峰的转职者，顿时都惊呆了。开什么奶奶玩笑，这可是神级道具开出的封锁结界，只能出不能进。一个7转巅峰的转职者，一人一枪，直接强行破开了神级道具结界，这说出去狗都不信。韩龙一落下，马上四处张望寻找，可却看不到韩阳的人，顿时脸色一变，眉头皱起。剑灵大人，
我儿子呢？剑灵闻言只是看了一眼韩龙，并没有回答，而是扭头死死地盯住了对面的那名祭天师。见此，韩龙愣了一下，突然意识到了什么，双目顿时变得血红，怒视那名祭天师。龙战大人则是环视了一下四周，最后目光落在暗愚宫副本的入口处。一旁的酒魔大人抬起酒葫芦抿了一口酒，他一头的白发，连胡须也是白的，但脸上却不见皱纹和老态，一双总是有些醉意的眼睛随着龙战大人的目光看去。威古斯虽然也随着龙战大人的目光看去，但似乎并没有看出什么来，只是在一旁负手而立，表现得很轻松。他出现在这里，不代表他一定要出手，有时候看戏更精彩。龙战大人可能发现了什么，但他什么也没有说。调调岛是我们爪哇国的。这时，松本赤蛙突然趾高气扬地蹦出这么一句：“是你妈的个大香蕉！你不要给我哇哇叫！”韩龙直接抬起长枪，指着松本赤蛙怒喝了一声。面对一名只有7转巅峰转职者的怒喷，松本赤蛙竟然一时不知道怎么反驳对方。7转啊！对方现在只有7转就这么强势，如果让对方成长到10转，那打他还不像拎只小鸡仔一样简单。要知道，越高级升级就越难，韩龙已经很卖力了，而且靠着他的神级天赋，如今也堪堪达到了7转巅峰，只要成功完成8转的转职任务，他就能迈入8转行列。一收到爪哇国要对自己儿子出手的消息后，他立马就赶来了。松本赤蛙，是谁给你的狗胆说调调岛是你们爪哇国的？你问问看，有人信吗？面对龙国最强战神，松本赤蛙之前的气势一下子就被压了下去。别说是他，哪怕是天皇井上窜西来了，要打赢这位龙国战神也是极难的，甚至说根本不可能打得赢。但是他此时的行动任务算是完成了，只是不知道那个小鬼死没死。看对方的反应，这事好像有点悬。龙国的这一门双龙，如果真的被他干死了一个，对方不可能这么淡定。难道不是吗？调调岛不是我爪哇国的吗？松本赤蛙说完，看了看身边的极斗忍者和那位祭天师。极斗忍者和祭天师一脸的便秘表情，暗想：你问谁不好？别问我啊，我还要脸呢。这钓鱼岛是不是爪哇国的？你心里没点逼数吗？你们说，调调岛是不是我们爪哇国的？松本赤蛙直接回头，朝着那20多名大祭司问道。这一问，可把这些大祭司吓了一跳。可如今脸已经不重要了，气势得拿出来。所以，这20多名大祭司顿时中气十足的同时大吼一声：调调岛是我们爪哇国的！好家伙，龙战等人的头顶上顿时有几只乌鸦飞过。韩龙则是紧握手中长枪，额前有暴力之气出现。龙国威严，岂是你们这些宵小之辈可以挑战的？剑灵大人，那支什么狗屁军团交给我一个人，剩下的这3只老鼠就交给你了。说完，韩龙的战意盎然，一股龙威气势更是直逼对面的大祭司军团而去。韩龙仅仅7转就能单刷9转最高难度的副本，这种恐怖的战力可不是开玩笑的。一个大祭司军团算个什么玩意？下一瞬，韩龙的身影直接在原地留下了一抹残影，朝着大祭司军团持枪杀去。与此同时，剑灵也动了。只见剑灵猛地退后一步，高举手中的青元剑，大喝一声：剑去！一声喝下，剑灵的身影宛如一条青光魅影，速度快到让人眼花，直接绕着松本赤蛙一顿的乱刺。看似乱刺，可这却是剑灵的一个强力技能，100%锁定对方，以百花缭乱的剑招锁住对方。松本赤蛙属于是高输出高防御的鬼武士，他的身体四周顿时出现印记能量的护盾，抵挡的同时，他手中的双刀突然速度变得极快，刷刷刷的乱舞之下，一道又一道刀光迸射而出，与剑灵的剑招来了一个硬碰硬。也是这时，一身白色素衣的酒魔大人抿了一口酒，他抬手，手中的白色羽扇轻轻的扇动几下，便有神圣的白光凝聚成了一个符文印记。符文印记以1化2，以2化4，以极快的速度融进了韩龙和剑灵的身体中。感受到一股莫名的力量加持，韩龙的战斗直接飙升。这可是一名10转强者加持的辅助技能，可想而知威力有多大了。一人一枪，韩龙直接杀进了大祭司军团中。一群9转的转职者面对一名7转转职者，阵型竟然一下子就被打乱了。红龙长枪在韩龙手中虎虎生风，龙吼技能一出，那些大祭司全部被震晕在原地，身上的血量更是刷刷的往下掉。要不是有几个反应快下了几个蛋，估计一下子就被韩龙给秒杀掉了。这就是龙国的神龙战士，神级职业韩龙。第98章，儿子看好了，老子给你带路。还在黑暗世界中的韩阳第一次见到老爸的雄壮威武，霸气凛然。这个巨大的身影仿佛一直都挡在他的身前，默默地承受所有的伤害，只为保护他，给他一个安全的成长环境。从小到大，这个伟大的身影一直都是这么做的。就算如今这道身影已经成为了一名强者，一名让人惧怕的战神，
但他依旧是那个在码头靠着一双有力的肩膀撑起整个家的人。这种柔如细水一般的父爱从未变过。这时，韩阳一挥手，打破了黑暗世界的保护，凭空出现在众人的视线中。老爸！韩阳朝着韩龙大声喊了一声，然后挥起法杖，神域之光，暗星涌动，暗光降临，暗星祝福。所有的辅助技能一股脑的全部给韩龙加持上。韩龙本来听到儿子的喊叫就已经亢奋了，这些逆天的辅助效果一加进来，让得韩龙浑身舒爽，忍不住仰天长啸了一声。要知道，韩龙也才7转而已，韩阳已经6转了，这些辅助技能加在韩龙身上没有一丝的削弱效果，又加上九魔大人之前的辅助技能效果，现在的韩龙一身的变态辅助属性效果。当然，韩阳是群发的辅助技能，一开始给剑灵家的辅助效果已经消失的七七八八了，所以不远处的剑灵自然也得到了增益，虽然被削弱了7层，可战斗力一样得到了大幅度的提升。这时的韩阳还未停下，手中的法杖再次挥动，暗星诅咒，暗之恶魔，暗星之力，黑暗本源，暗堂祷告，暗星之王。削弱的、控制的、增益的，不管有用没用的，韩阳全部群发出去。一时间，大祭司军团和松本赤蛙几人顿时感觉浑身不舒服，最明显的自然是大祭司军团那些人，松本赤蛙几人好歹是10转强者，受到的影响并不是很大。而看到韩阳相安无事后，剑灵的战斗力反而更加强盛，面对几十个忍者分身的围攻，他在空中持剑飞舞，一一击破，游刃有余。儿子，看好了，老子给你带路！韩龙一声暴喝，那些9转的大祭司挥动着手中的法杖，朝着韩龙狂轰乱炸，可连韩龙身上的护盾都破不了。韩龙本身的防御力就极其的恐怖，承伤越多，属性越长，愈战愈勇，愈战愈强。现在加上韩阳和九魔大人的辅助，那韩龙此刻直接起飞，龙吼再次响起，将这些大祭司全部震晕当场。加上韩阳的暗之恶魔技能，这些大祭司完全没有抵挡能力，又被震晕，又被沉默，完全动不了。9转，在韩龙面前，他们变得和7转一样弱。飞龙在天！韩龙大喝一声，整个身体顿时被金光包裹，然后看似快速又缓慢地朝上空飞跃。一个空中翻转后，只见韩龙的身体和长枪有金龙虚影在盘旋飞绕。韩龙倒立而下，手中的红龙长枪一指下方，然后宛如一颗核弹一般轰然攻下。轰隆隆，一股巨大的能量顷刻间爆炸开来，空中传来了一阵阵的破空之声。20多名爪哇国的大祭司当场被炸飞，那身体横七竖八的躺在下方的沙滩上，有的更是直接被炸到了海里。这一击当场秒杀了一大半的9转大祭司，有的已经是残血，奄奄一息，下蛋都救不了的那种。松本赤蛙几人见到如此威势，脸色都是极其的难看。而眼下他们只是来执行任务的，可没到要拼命的份上。仅仅一个龙国剑灵就能以1敌3，这龙国真的要崛起了吗？松本赤蛙想到这，眼中有戾气闪过，突然就锁定了韩龙。9转和10转的差距是天壤地别的，要不然10转的数量就不会那么少了。可以说1万个9转转职者中只能出一个10转强者，也就是说，哪怕现在的韩龙在逆天，面对一个10转强者的全力诛杀下，也是十死无生的。忽的，松本赤蛙的身影一闪，如同鬼魅一般的躲过了剑灵的剑招，然后直接脱离了战场。那名极斗忍者和祭天师显然是知道松本赤蛙要做什么，很默契的朝剑灵使出了困敌技能。那名极斗忍者甚至混在了几十个分身当中，然后手中的飞镖狠狠地朝空中投去，飞镖带起了丝丝电流，本万里晴空的天空忽然有一道惊雷响起，直接劈中了那只飞镖。啪！飞镖被劈中后爆发出了刺眼的电光，然后出现了诡异的一幕，飞镖以1化万，像是倾盆大雨一般哗啦啦的往下落去，直接在龙战大人、九魔大人、威古斯的面前形成了一道飞镖屏障。这道飞镖屏障就像是一道坚不可摧的城墙，上面还流动着丝丝电流。与此同时，这仅仅是过去了几秒钟的时间，就在剑灵的身边落下了朵朵樱花，乌光闪闪，剑灵的身形顿时被定在了原处。同一秒钟，松本赤蛙的身影已经出现在了韩龙的面前，他黑得像一块煤炭似的，一张嘴却露出了2排洁白的牙齿，看起来有些滑稽。他看着韩龙笑了笑，举起手中的2把武士刀，道：“你见过无刀流吗？”韩龙面对这等死亡威胁，没有露出丝毫的恐惧。下一瞬，松本赤蛙手中的2把武士刀突然凭空消失，2道黑气凝聚而成的利刃无情地劈向韩龙。就在这危急一刻，黑气利刃并没能砍在韩龙身上，而是砍在了一只凭空出现的酒葫芦上。这只酒葫芦啵的一声被砍成了2半，然后一股酒水直接在酒葫芦中喷发而出，直接命中松本赤蛙的脸部。被酒水洒了一脸的松本赤蛙愣了一下，
然后心中的怒火腾的一下就升了起来。九魔，我操你大爷的！松本赤蛙狂吼了一声，但他也只能无能狂怒罢了。而就在这时，龙国历任龙战大人动了，他伸手一撩后面的金色披风，手中顿时出现了一柄闪烁金光的巨剑。龙战一步踏出，全身无风自动，举起手中的金光巨剑，朝着面前这道看似坚不可摧的飞镖屏障一剑斩下。第99章，这一剑你们挡得住吗？金光漫天，一道凝成实质的金色剑光宛如一道巨大的金虹，一剑斩下，带着一剑开天门之势，直接轰向这道看似坚不可摧的飞镖屏障。飞镖屏障就像遇到了滔天的海啸一般，在这恐怖的天灾面前显得是那样的渺小，丝毫没有抵挡之力。剑光穿过，狂风大作，在瞬间击溃飞镖屏障的同时，直接掀起了一道龙卷风，卷得那些飞镖哐哐作响。这道屏障已然是完全破碎了。而这一剑之威还未停止，他的去向还锁定了松本赤蛙、那名极斗忍者和祭天师。面对让全世界都忌惮3分的龙国利剑，松本赤蛙3人的脸色都是变得惨白。就在下一刻，这道开天剑光的速度突然变得极快，直接就在松本赤蛙3人的面前爆开了。一股恐怖的力量直接轰开了松本赤蛙3人的防御，在狂风与震力的席卷下，松本赤蛙3人同时被震得倒飞出去，狠狠地摔落在了沙滩上。这一剑携带着国威之力，你们这小小的爪哇国挡得住吗？龙战大人的声音宛如洪钟，不断地回响在松本赤蛙等人的耳边。这股威严，这股气势，披靡天下。这就是一直守护着龙国边防的国之利剑，龙国战神。有他在，就连美丽国要对龙国开启国战也要掂量掂量。走！从沙滩上爬起来的松本赤蛙甩出了一个道具，道具爆炸后掀起了一阵浓浓的迷雾。幸存的那几名九转大祭司也拼尽了全力，跟随着松本赤蛙3人逃之夭夭。而龙战、剑灵等人并没有进行追击，因为没必要。这一切的收尾，江民国做会做得很好的。爪哇国既然做出了这种不要脸的行动来，他们不但失败了，而且也会因此付出代价。哈哈，小杨，你没事太好了，你都不知道，我刚才已经打算拼命达到10转，然后一枪把爪哇国给挑穿了。韩龙兴奋地走到韩阳面前，直接就给韩阳来了一个大大的熊抱。叔叔好！一旁的狐狸儿有点拘谨地叫了一声。此时的韩龙高兴看了看狐狸儿，笑道：哎，好，我就说小杨的眼光不错，你这妮子长得越来越漂亮了，哈哈。此话一出，狐狸儿的小脸唰的一下就红了，头都快要埋到大馒头上了。韩阳白了一眼韩龙，道：老爸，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正经了？是不是受到你那位陈秘书的影响了？韩龙收起了笑容，故作严肃道：哎，哪有的事，只不过我上次教他唱了你那首什么浪奔浪流的，他就变得怪怪的了。韩阳闻言掩嘴一笑。这时龙战、剑灵、九魔3人都朝韩阳这边走来了。至于威古斯，他此次的存在感略差，松本赤蛙几人逃走后，他也就离开了。龙战大人、剑灵、剑大人、九魔大人，韩阳各自称呼了一声，微微弯身以表谢意。一旁的狐狸儿自然也跟着弯下身去。九魔大人抬起酒葫芦抿了一口酒，瞥了一眼剑灵，声音有些微醺道：剑灵，你竟然主动开口跟我这老头子抢徒弟，还真是让人意外，想必这小子身上还有什么其他的厉害之处吧？剑灵看了韩阳一眼，道：没错，本来打算等小杨6转后就带他去建国做的。众人闻言微微一怔，他们倒没想到剑灵竟然承认的这么干脆。龙战大人打量了一下韩阳，开口道：小杨，你来说说。不等韩阳开口，剑灵却是继续说道：这件事必须要见到国座才能说，到时候你们也一定会在的。龙战大人和九魔大人互相对视了一眼，同时点了点头。龙战道：既然这样，那就3天后去见国座吧。这几天国座要去国际谈判场，这爪哇国有的苦头吃了。一旁的韩龙笑道：今晚大家一起吃个饭吧，我请客。师傅，九魔大人，你们意下如何？龙战大人和九魔大人微微一笑。九魔大人道：只要有酒喝，我是很乐意的。韩龙笑道：那就好，那就好。小杨啊，你不是还有3个队友吗？叫上他们，今晚一起吃个饭。韩龙却是扭头看向狐狸儿，狐狸儿反应过来，道：那个叔叔，他们还在山城呢。韩龙却是摆摆手，道：无所谓的，让他们直接用大船送朕过来就可以了，几秒钟的事情罢了，你说是不是啊，师傅？龙战大人难得哈哈一笑：是，你说的对，几秒钟的事情罢了。这谁都看得出，龙战大人对于韩龙可谓是有些宠溺的，这一点也不夸张。不说相处了大半年时间，龙战大人很喜欢韩龙的这种性格，加上韩龙这么努力的冲刺10转，就以刚才的战斗表现来说，怎能让人不喜欢？一旁的韩阳忍不住摸了摸自己的鼻子，
我靠，早知道老爸牛逼到这份上，就应该也让灵儿姐坐大船送朕来了，害自己在这里等了那么久。另一边，爪哇国，此时的井上窜稀那一脸的便秘表情可谓是难看至极。他想了又想，最终还是给特姆斯布考普总统打去了视频电话。电话视频那头，特姆斯布考普总统正舒服地喝着红酒，抽着大雪茄，一副悠闲自得的状态。特姆斯布考普，你要帮助我爪哇国？井上窜稀也不废话，直接开门见山。特姆斯布考普喷出一口浓浓的烟雾，凑到屏幕前，露出一副微微吃惊的表情，道：“帮助你爪哇国？你爪哇国遇到了什么困难？”井上窜稀表情难看，道：“特姆斯布考普，你别装糊涂，此次的行动失败了，龙国肯定不会放过我爪哇国的。你不帮我，谁还能帮我？”特姆斯布考普猛地将手中的雪茄扔在了地上，有些微怒，道：“井上拉稀，你搞清楚了，你这种自作聪明的做法只会让你付出代价。你想拉我来当靠山，其实也没错，我美丽国确实是你爪哇国的靠山，但是你自作聪明了呀，井上拉稀。特姆斯不靠谱，我再和你说一遍，我叫井上窜稀，不叫井上拉稀。”第100章谈判，我龙国已经今非昔比。2025年2月18日，也就是吊吊岛事件发生后的第2日下午，在龙国与美丽国的边界处，这里有一座高山，高山顶上建立了一个庞大的扇形建筑，建筑上装裱着5个大字：国际谈判场。正所谓这个地方能不来就不来，这是国家之间发生冲突矛盾后进行谈判的地方。谈得成还好说，谈不成那就直接开启国战。曾经就有几个小国家与美丽国在这里进行谈判，结果都没谈成，而那几个小国家的后果可想而知了，直接就被美丽国取而代之。好一点的成为了美丽国的附属国，可国中的所有资源却也成为了美丽国的，他们没了任何的选择与决定权，这也是美丽国最为霸道的一面。此时国际谈判场内的一间高级议会室里，一名身穿中装的中年人正端坐在会议桌前。他天额饱满，脸型方正，穿着干净简单而不失大方，整个人有一种说不出的强大气场和威严。这种气场和威严是无形的，只有当你站在他的面前，与他对视，与他对话，才能真切地感受到。此人正是龙国的一国之首江明国座。在江明国座身边坐着一人，正是昨晚与韩阳等人吃了一顿饭的龙战大人。国座出席，龙战大人是必定会守在身边的，而且在外面，龙战大人还带了龙国最顶级的部队黑旗军团。黑旗军团每一个人都身披黑金战甲和披风，每一个都是9转的巅峰职业者，由杨戬将军统领。这位杨戬将军算是龙战大人的左手，也是一名10转强者，随着龙战大人征战沙场数年。今日和爪哇国的天皇井上窜稀约好了时间，下午3点国际谈判场会面进行谈判。可如今3点已过，那井上窜稀并没有出现。江明国座的耐心极好，不急不躁，就在会议桌前慢慢地品着茶，因为他知道井上窜稀只敢迟到，却不敢不来。终于在3点30分钟的时候，井上窜稀带着4名10转强者走进了会议室。这4名10转强者中，有3名自然就是昨天败北的松本赤蛙几人。他们虽然败北，但没有拼命，这其中的意思，作为一名10转强者，其实心里都是很清楚的。井上窜稀坐在了江明国座的对面，他的脸色自然是不好看的。江明国座，你要怎么谈？直接说就是，我今天还有事，赶时间。江明国座微微一笑，放下了茶杯，依旧是一副不急不躁的样子。他敲了一下桌子，道：“这第1点，吊吊岛是龙国的，还是你爪哇国的？”说完，江明国座敲了2下桌子，道：“这第2点，爪哇国直接封锁吊吊岛，以清场的名义要诛杀我龙国双龙，你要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江明国座敲了3下桌子，继续道：“这第3点，你爪哇国做出这种举动来，是要与我龙国开启国战，还是要做出赔偿？”听完这3点，井上窜稀咬了咬牙，道：“江明国座，你不用揣着明白装糊涂，你早就知道，我爪哇国一直都是为美丽国办事，这一次自然也是美丽国指使的，你应该找美丽国谈判。”江明国座早就知道对方会这么说，既然你耍无赖，那我也直接无视掉。首先，大家看到的是你爪哇国带人封锁了吊吊岛，这其中没有出现任何一个美丽国的转职者。你说你是听了美丽国的指使，那就是了。你出去问问，有谁信？他美丽国承认吗？井上窜稀闻言像吃了苍蝇一样难受。是啊，这狗屁美丽国他承认吗？他承认个鸡腿啊，承认。一开始他弄出这么一个行动来，其实什么都想好了，万万没想到的是，自己把自己想得太重要了一点。为什么这么说？很简单，他爪哇国确实是背靠着美丽国，美丽国吃着爪哇国资源的同时，他爪哇国也拿着美丽国的好处。美丽国让他去做的事，他也一一照做。如果有其他国家敢打爪哇国的主意，那美丽国只要稍稍的伸出一根手指，
他爪哇国便可安然无事。而且这一次，他一样是在为美丽国做事，产出龙国新崛起的双龙，这对于美丽国来说是莫大的好事。虽然成功率不高，但只要有机会，就有希望做到。可让井上窜稀没想到的是，这一次美丽国选择了当旁观者，和他爪哇国撇得一干二净。如果爪哇国敢对抗龙国，那龙国一定会对他发起国战。到了那时候，那他爪哇国还是得求美丽国，让美丽国帮忙。但在美丽国眼里，他爪哇国其实可有可无。真到了那个时候，那他爪哇国一定会狗急跳墙，指控美丽国做的那些龌龊事，许多见不得人的勾当。站在美丽国的角度来说，那美丽国肯定会怒骂爪哇国血口喷人，胡说八道，然后也对爪哇国发起了国战。这下好了，不但龙国要打他，就连自己的靠山也要打他。此时的井上窜稀真的是自己拉屎自己吃，被恶心到姥姥家了。看到井上窜稀的脸色阴晴不定，江明国作端起茶杯，轻轻地抿了一口，也不说话，就等着对方开口。而在井上窜稀身后的松本赤蛙几人低着头，保持着沉默，脸色嘛很奇怪，而且感觉他们已经不想在这里了，就想赶紧离开这个鬼地方，回去搂着自己喜欢的女优嘿咻嘿咻，他不香吗？其实他们也很无奈，上有美丽国，这有龙国，他们目前谁也惹不起，就算举国之力和龙国拼个你死我活，那最终的下场是什么？他们心如明镜，现在的龙国可不是以前那个龙国了。井上窜稀也敲了敲会议桌，终于开口说道：江明国座，我现在回答你上面的3个问题。第一，你们昨天打赢了，那这调调岛自然就是你们龙国的了。第二，我们只是争夺调调岛的归属权，清场的意思大家都是知道的，这个就不用解释了吧。只能说你们龙国的双龙恰巧出现在这场争夺战中。这第三，第101章要你爪哇国双倍奉还。这第三，既然那个岛已经是你们的了，又谈什么赔偿呢？你说不是不呢？江首座。这话一出，就连坐在一旁的龙战大人都忍不住微微闭眼，然后深呼吸了一口气，这才将心中的愤怒缓了下去。不要脸，太他妈的不要脸了！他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江首座轻轻地放下茶杯，如果是以前，他没有这个底气，但是现在的龙国今非昔比，他底气十足。井上窜稀，那个岛本来就是我龙国的，既然你连自己的国面都不要了，那我也不浪费时间，直说了。距离那座岛100里外有3座岛屿，分别是红日岛、三叉岛、一本岛。从现在开始，这3座岛就归属我龙国所有，非本国转职者想要进这3座岛刷副本的话，就得交纳刷本费，爪哇国的刷本费要交双倍。此话一出，井上窜稀噌的一下站起身，惊道：什么？你这简直是狮子大开口，一下子就要我3座岛屿，这可都是我爪哇国的重点资源区域。其实井上窜稀早就做好了要割舍资源的心理准备，可没想到对方一开口就是3个重点资源区域。这3座岛屿都是可以爆出高级的装备材料副本，有一个还是经验副本，6转到10转都可以去刷。这种资源可以培养许多特殊职业、隐藏职业，让他们快速提升等级与实力。要知道，这种资源点每一个国家的数量都不多，都列为重点资源点进行保护的。可龙国一开口就要3个，我们只不过说了一句那个岛是爪哇国的，而且现在那个岛依旧是龙国的，我们抢你一个普通资源点，你一回头直接要我赔偿你3个重点资源点，还有没有天理了？这找谁说理去？因此井上窜稀是1万个不同意，继续说道：江首座，不要做得太过分了，我最多赔偿你一个岛屿，多一个都不行。过分？江首座依旧保持着微笑道：你说我做的过分，那距离这3座岛屿外的浮空岛也归我龙国了。你！井上窜稀咬牙切齿，喝道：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江首座的笑容突然收了起来，然后很轻描淡写的说道：那我就对你爪哇国直接强行开启国战，如果我想的没错的话，想要打你爪哇国的国家不在少数，到时候就不是简单的3个资源点，或者是300个、3000个也说不定，更严重一点的话，也许这世界上就没有爪哇国了。但是我龙国是一个热爱和平的国家，所以我只要你赔偿3个资源点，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但你爪哇国犯我龙国，必定是要你双倍奉还的。井上窜稀怒视着江首座，大口喘着粗气，看得出他很气，但这气又没地方可出，自然是要憋坏的。你就不怕美丽国对你龙国发起国战？井上窜稀拿出了这最后的救命稻草。江首座摇摇头道：龙国和美丽国是否会发生国战，这个不用你去担心，你现在要担心的是我龙国是否会和你爪哇国发起国战。说这句话的时候，江首座的双目紧紧地盯着对方，锋芒毕露。井上窜稀能清楚地感受到，如果自己不妥协，对方在此时此刻一定会毫不犹豫地对爪哇国发起强行国战，他爪哇国不打也得打。如果只是一个龙国，他爪哇国还能死守，可如果其他国家介入，在没有任何援助的情况下，他爪哇国能支撑多久？
井上窜稀避开了对方犀利而坚定的目光，然后一挥手道：“江首座，这个仇我记下了。”说完，井上窜稀带着松本赤蛙几人匆匆离开了这个会议室。江首座对于井上窜稀的话似乎并不放在心上，而是扭头朝龙战说道：“你可以去做你想做的事了。”龙战闻言随之起身，难得的咧嘴一笑，道：“今天真是大快人心。”说完，龙战大人转身就走，不过走到门口时却突然停下，回头道：“国座，剑灵那丫头说有重要的事情要找你，而且是关于韩阳的。”江首座闻言点点头，道：“好，我知道了，也是该找个时间亲自见见我龙国的这一门双龙了。”不久后，国际新闻上出现了一条又一条爆炸消息，爪哇国不知道抽了什么风，说那个岛是他们的，结果被龙国暴打。爪哇国试图想要杀掉龙国新崛起的双龙，却偷鸡不成蚀把米，不对，是蚀了3把米。对于爪哇国这次的行动，美丽国一方却没有丝毫动作。此次诛杀龙国双龙的行动，到底是不是美丽国的意思？那个岛时转大佬的对战视频，爪哇国被暴打，韩龙以7转巅峰实力干掉了爪哇国9转大祭司军团20多人。龙国崛起，势头正盛，美丽国一方是否会采取行动？如果美丽国采取行动，是否会掀起世界大战？不得不说，这些人是真敢写，但点击量也是真的高。这一边，龙战大人已经带着数万龙国黑旗军朝着爪哇国海域的边界而去。浩浩荡荡的黑旗军气势如虹，他国转职者一看到这等架势，纷纷避让。这可是龙国精锐，数万的黑旗军，个个都是9转转职者，在大战中是可以诛杀10转强者的存在。虽然每一个国家都有这样的精锐大军，但能让人感觉到压迫感的没几个国家，美丽国算一个。很快，大军压境，守护在红日岛、三叉岛、一本岛的爪哇国转职者见到这一幕，深深震撼的同时，正在做着最后的顽强抵抗。开玩笑，虽然说这3座岛爪哇国已经割让给了龙国，可作为岛屿的守护者，怎么也得把气势喊出来才行。此乃爪哇国红日岛副本，前方来的是什么人？此话一出，在龙战身边的杨戬手持一杆黑色的方天画戟，他朝着前方吐了一口唾沫，然后身影唰的一下就飞了出去。仅仅几秒钟的时间，杨戬就已经出现在那名守护者面前。这名守护者好歹也是一名9转转职者，可在面对杨戬时，他腿都软了。方天画戟猛地一抬，直接就将这名守护者拍翻在地。杨戬冷哼一声，喝道：“哼，你爪哇国没有网吗？老子最讨厌明知故问的王八蛋了。”第102章，全身强食，这走出去估计能吓死人。爪哇国的其他副本守护者见到这一幕，大气都不敢喘，因为如果对方真的要对他们出手，那爪哇国也不会为他们讨什么公道的。在这里被打死，那绝对是冤的不能再冤了。仅仅是几分钟的时间，3座岛屿的爪哇国转职者走得一干二净。杨戬一声令下，3名黑旗将领马上将3座岛屿的爪哇国国旗取了下来，然后拿着龙国的国旗升上去。看着随风飘扬的龙国国旗，艳红而庄严，由龙战大人领头，纷纷朝着飘扬的龙国国旗笔直地行了一个军礼。第2日下午3点，在京都的座类似4合院的大宅里，首座办公室。办公室里，韩龙、韩阳、龙战大人、九魔大人、剑灵大人都在这里。今日要说的事情，正是关于韩阳可以轻松强10阶段的事情。这个事情一说出来，众人自然是惊喜万分。但是江明惊喜过后，却露出来凝重的表情，开口道：“这对我龙国来说是莫大的好事，但现在小阳才刚刚达到6转，以强化装备的限制来说，7转可以强制12阶段，8转13阶段，9转14阶段，10转15阶段。你们说，目前在全世界拥有强化15阶段装备的能有几人？”此话一出，龙战与九魔还有剑灵互望了一眼。龙战大人开口道：“如果按照目前排行榜来说，国手做的武器如今是强化14阶段，但衣服的部件已经是强化15阶段。美丽国总统的武器是强化15阶段，加上我的盔甲部件强化15阶段，大鸡国、毛熊国、爪哇国、韩国等等都有1件，全世界加起来的总数也就是10件左右。其实就算龙战大人不说，每个10转甚至9转强者都知道，不管是强化还是赋予属性，或者是附魔，能达到15阶段的都已经是神器级别了。只是唯一的区别的是，美丽国总统的武器是神级装备，还是强化至15阶段的神级武器，而你的只是传说级强化15阶段的装备，这其中的属性差距是极大的。说了那么多，这核心的重点就是想要提升到15阶段是无比困难的，一是天价的装备材料，二是需要的金币数量，三自然是成功概率的问题了。正是因为成功概率太低，不知道多少10转强者倾家荡产也达不到15阶段。至于这金币，也是一个昂贵的资源，铜币、银币、金币和现实中的钱不一样，这些货币可以购买特定商店中的道具物品，
现实中的钱是无法购买的，但现实中的钱却可以买别人出售的金币。又比如你在做装备的时候，强化一次是需要多少银币或者金币的，又或者下一些特殊的副本的时候是需要交纳多少银币或金币才能进入的，又或者在副本商店购买恢复药剂等等物品也是需要这些货币的。如果运气好能遇到神秘的流浪商人，那想要购买流浪商人出售的极品物品自然就是需要金币了。像胡灵儿这种开个 BOSS 宝箱都只包1枚铜币的人，如果没有涵养，估计以后都只能通过现实的钱去购买金币使用了。这说到底啊，就是做装备太难了。但是如果有人在不耗费巨大资源的情况下，不管是强化、合成、附魔、赋予属性等等，都可以很轻松的上15阶段呢？这种消息如果一旦放出去，一定会轰动全世界。这一点也不夸张，特别是9转、10转的强者，那估计会陷入疯狂，一定会不择手段的想要得到这个人，最严重的就是引发世界大战。这时江明将目光放在了韩阳身上，左手放在桌子上不停的敲打，语气很严肃的说道：如果说我龙国出现了一门双龙，已经有崛起之势，美丽国可以忍。如果说小杨在交流大会上大放异彩，韩龙3个月达到了7转，7转却已经可以单刷9转高难度副本，美丽国还是可以忍。又如果说前2天在调调岛上爪哇国对小杨出手成功了，但小杨却安然无恙，韩龙在小杨的辅助下以7转实力击杀掉了爪哇国10几名9转大祭司，美丽国依旧还能忍。但如果说美丽国知道小杨可以轻松将装备的各种属性提升至15阶段，那他们就一定绝对忍不了。现在的小杨还只是6转，如果我是美丽国，一定会对龙国发起国战，要么将小杨抢过去，利用各种手段让小杨屈服，为他们效力，要么得不到就扼杀掉，想尽一切办法也不能让小杨达到10转。听到首座分析了这么多，龙战等人的脸色也愈发的凝重，眉头紧皱。这时的韩阳起身开口道：首座，这强化装备越高阶段，成功概率就越低，我也只是运气好，提升了成功的概率罢了，可没有你们说的那么轻松。首座却是微微一笑道：能提升成功概率也是非常厉害的手段了，按照剑灵说的，他一身的强实装备都是你帮忙做的，而且有时候一发入魂最差也是3次成功，这种成功概率闻所未闻。你应该也知道剑灵花费了多少年多少的资源，连武器都没办法强10阶段，能拥有这种运气，就算强15阶段一样可以适用。我龙国能出你们这一门双龙，真乃是大幸啊。说完，江明首座扭头看向龙战，语气严肃道：龙战，这件事只能是我们这几人知道，为了龙国以后长远的发展，此事直接设为龙国最高机密，待小杨达到10转后再通知其他的10转强者。龙战起身领命道：我知道了。一旁的九魔大人抚了抚白须，抿了一口酒道：剑灵，怪不得你这丫头和老夫抢徒弟呢。小杨，我身上还有几件装备没有强10阶段呢，到时候就麻烦你了。在韩阳身边的韩龙更是哈哈大笑，拍了拍韩阳的肩膀道：小杨牛逼，等我先去完成8转，你老子的这一身强10阶段的装备就靠你了。8转一身的强10阶段装备，这走出去估计能吓死人。第103章出发红日岛。在接下来的几天里，龙战大人这几位大佬包括国座都是视韩阳为珍宝一般，说捧在手心里一点也不为过。他们有些装备部件，特别是首饰一类的装备，都是没能强化10阶段的，因为游戏的规则限定，现在只有6转的韩阳也只能强化10阶段，至于其他的什么附魔、赋予属性、合成等等也是一样，其中赋予属性这一项要达到10转才能操作。至于韩阳的老爸韩龙，他的8转转职任务难度虽然极高，但因为韩阳耍了一个小操作，让韩龙轻松转职成功。也就是在韩龙进入转职任务副本之前，韩阳给他加持了所有的逆天辅助属性。韩龙带着这些变态的状态一进入副本中就开启了狂暴模式，一顿操作猛如虎，这8转转职的任务力轻松完成。8转后，国家这边直接凑齐了一套传说级的装备给韩龙，然后找韩阳斥巨资将整套传说级装备都打造到了强10阶段。这样一来，韩龙的战斗力翻了几倍，在冲刺9转的过程中简直所向披靡，说是神挡杀神，佛挡杀佛，一点也不夸张。横着走就能到达9转。至于韩阳，国家这边虽然也凑了一套传说级6转牧师装备给他，但韩阳总感觉有点不太对。普通的牧师装备他是可以穿，但这些属性的数值似乎都太低了，而且和他这个暗牧唯一职业不太匹配。这不禁让韩阳想到了之前在暗愚宫副本发生的事情。既然这个世界存在暗牧的专属技能书，那就一定存在暗牧的专属装备。只不过暗牧这个职业第一次出现在这个世界，而且还是唯一职业，副本、怪物、任务、活动等等都不会掉落关于暗牧的物品。除了那个暗之恋是个意外，因为这似乎是与黑暗之神莫德甘琴有关。
莫德甘晴其实一直在想办法找到可以获得暗幕这个职业的人选，在副本中有意的透露出暗幕这个职业的信息也正常。但现在韩阳捕捉到了一个重要的信息，那就是暗幕的技能、装备等等自己是可以刷得到的，只要打破莫德甘晴设定的阻碍即可。虽然很难，但这是目前唯一的办法。而莫德甘晴这个黑女人只能出现在副本里，应该是任何一个副本她都能出现。自己想得到暗幕的物品，那就必须进入副本，然后主动找这个黑女人，不管是激怒她还是调戏她，反正就是让她多一点阻碍，自己变强就对了。而更让韩阳关注的是暗幕的专属技能。要知道，在他的技能栏里有一个技能一直是灰色的，处于未解锁状态。这个技能就是黑暗复活技能。首先有一个点，这不是真正的游戏世界，而是现实与游戏融合的一个世界。如果你下副本被怪物杀掉了，或者被 BOSS 秒掉了，又或者和人家 PK 被干掉了，那你就是真的死了。而目前为止，任何一个辅助职业，哪怕是神级辅助职业，都不可能会出现复活的技能。复活技能在真正的游戏里或许普普通通，也是必须要有的，而在这个世界里却是绝对的神技。复活技能甚至是打破了这个世界的游戏规则。所以韩阳眼馋这个黑暗复活技能很久了，可因为一直是未解锁状态，上面也没有任何的说明，韩阳也无从下手。如果想知道如何才能解锁这个复活技能，那个黑女人依旧是关键。时间来到了1个星期后，如今的刘若冰、赵小西、林木都已经在京都，而且和韩阳、胡灵儿同住在一栋小楼里。他们曾经是队友，如今依旧是队友。这个固定队伍的第一个目标就是冲刺7传。之前拿下爪哇国的3个资源点，龙战大人已经和他们打了招呼，让他们组队去刷个痛快。那里有黑旗军驻守，杨戬大将军亲自坐镇，是绝对安全的。而且还有剑灵大人在韩阳身边贴身保护。今日韩阳5人整装待发，在小楼下集合完毕。今天3女的穿着打扮异常的亮眼，不知道为什么，自交流大会结束后，这3个女人的颜值好像都变得更高了。现在看起来有一种月经很规律的自然美，脸上的肌肤白嫩光滑，红润有光泽，女人味比之前足了不少。至于铃木嘛，这小子好像每天都一个样，反倒是变得话少了一点。按照他说的，作为一名专业的刺客就应该少说话，冷厉沉稳。这话一说出来，众人自然是给他翻了一个白眼。很快接送韩阳几人的专机到了，这是一艘高级的悬浮飞艇，已经不是普通的燃料启动，而是一种能量石。这种能量石是在特定的副本里产出的，在现实中起到了很大的作用，代替了很多之前的能源。随着悬浮飞艇缓缓升起，几秒钟后，天空中便有一道蓝色的长虹划过。飞艇上，刘若冰和赵小西2女坐在船头处，双手搭在船头的护栏上，悠闲地喝着奶茶。这2女的气质完全不一样，刘若冰气质清冷，但偶有媚色，可能没有天生媚骨吧。赵小西个子要稍微矮一点，脸蛋小而精致，属于那种比较可爱的类型。他们一个是肉盾，一个是战士，这形象似乎一点也不符合他们自身的职业，但之前在交流大会上的那种勇猛无敌，却让人印象深刻。2女在喝着奶茶闲聊时，时不时地瞄向在船舱内的韩阳和胡灵儿。看着韩阳和胡灵儿相谈甚欢，刘若冰撇撇嘴，叹了一口气，道：“看来我们是没戏了。”赵小西也微微叹了口气，道：“谁让人家出现的比我们早呢？”“什么啊？你以为这是什么啊？还讲究一个先来后到？”“哎，小西，我查过了，这男人啊，都喜欢主动的女人，要不你鼓起勇气，找个机会把韩阳队长直接推倒了。”赵小西闻言，小脸顿时升起一抹红晕，打了一下赵若冰的手，道：“哎呀，你说什么呢？要去你去，我才不去呢。”赵若冰乐得咯咯直笑，然后环视了一下四周，突然意识到了什么，赶紧捂住了自己的小嘴，低声道：“哎呀，剑灵大人最喜欢玩隐身了，我们说的话会不会已经……”第104章，爪哇国的悠悠文化。这一边，美丽国，在落汤鸡的一处10转经验副本入口处，特莫斯不考普披着一件蓝色披风，刚刚从副本里出来。在他的身边有4名穿着各异的10转强者，这些可都是美丽国的核心战力。那名戴着吊链眼镜的老者也在其中。待其他3名10转强者离开后，智慧老者扶了扶镜框，开口道：“总统，我们现在就只看着龙国一步步崛起吗？什么都不做？”特莫斯不考普活动了一下筋骨，走到副本外的休息场坐了下去，然后给自己倒上一杯98年的双飞。他轻轻抿了一口，这才开口说道：“龙国有一句话说得好，叫什么来着？哦，对，心急吃不了热豆腐，太急的话会吃死人的，你知不知道？”智慧老者也跟着坐了下去，他想说点什么，可又欲言又止的样子。特莫斯不考普呵呵一笑，眼角的皱纹堆在了一起，继续说道：“豆腐是好吃的，但我们得吹一吹，吹凉了再一口吞掉，而且指不定还有人帮我们吹呢。”爪哇国，智慧老者第一想到的
自然就是刚刚吃了大亏的爪哇国，也可以是爪哇国，不如你去爪哇国走一趟，让他们帮我们吹一吹这热豆腐。智慧老者闻言，脸色有些不太好看，皱了皱鼻子，道：“总统，这狗要是逼急了，真的是会咬人的。”特么斯不考普却是无所谓的摆摆手，抿了一口红酒后说道：“狗就是狗，你见过哪个咬主人的狗还活着的？”智慧老者低头想了想，道：“这话说的有道理。”特么斯不考普却突然想到了什么，道：“但是这爪哇国的悠悠文化是不错的，这种让人愉悦的风俗文化是要保留下来的，不得不承认，这比我们的啄木鸟文化要好啊。”说到这种话题，智慧老者一时不知道怎么搭话了。听说爪哇国是可以通过转职成为这种职业的，是不是真的？智慧老者想了想，道：“总统，确实是这样的。如果转职成为了男优，那就会成为一个逗逼高手；如果是女优，那也会成为一个耍棍强者。不过爪哇国的男优数量太少，1000个女优才有一个男优。如果没有转职成为男优，以普通人的体质想成为男优，那就要学会逗逼，还有手棍。总统，你今天怎么突然对这个感兴趣了？”智慧老者有些好奇，忍不住问道。特么斯不考普扭头看向智慧老者，道：“没想到你对这些了解的挺深的吗？井上窜稀一共有5个儿子，7个女儿，个个都是庸才，不堪重用。但他有一个私生子，觉醒了神级职业，你知道吗？”“什么？”智慧老者猛地起身，道：“总统，这是什么时候的情报？怎么在国际网上一点动静也没有？井上窜稀隐藏的这么深，怎么可能会让其他人知道？他一直在秘密的培养这个私生子，不到10转，估计都不会公布出来。你以为爪哇国能像龙国一样，有那个实力保护一个神级职业成长到10转？等这位私生子达到了10转，估计他连我都敢叫板了。”智慧老者缓缓坐了下去，他欲言又止，其实是想问总统，那你为什么会知道这件事？但他又不敢直接开口问。这位私生子最喜欢和知名女优搞在一起了，经常玩个3天3夜，扶墙上厕所了才肯罢休。我说这些，你应该知道怎么做了吧？至于成不成功，待我们的夫神计划成功后，龙国我是一定会踩在脚下的。说完，特么斯不考普将最后的红酒一口闷下，起身离开。智慧老者看着特么斯不考普离开的背影，陷入了沉思，心中苦涩，甚至暗骂了几句。法克，你别说爪哇国的悠悠文化好，人家的领导说话还好呢，人家都是有什么就说的明明白白，从来不会让下属去猜，还生怕下属不明白，多说几遍。你倒好，说的不清不楚，还一副以为我知道了的样子，装出一副高深莫测的样子。我说我知道了吗？啊，我还要思考半天才知道你要我去做什么。智慧老者真是越想越气，要不是特么斯不考普还没走远，眼前的桌子绝对会被他拍碎。与此同时，在爪哇国的一间密室里，父亲，我很不爽。一名瘦不拉几的青年一脸的愤怒之色，在他面前的正是井上窜稀。不爽？又是哪位女优让你不爽了？井上窜稀对于这位私生子还是很溺爱的，没办法，他生了一大窝全是傻逼，就算搬空国库都救不了的那种。这个私生子虽然沉迷女色，但有脑子，而且还觉醒了神级职业，这可是神级职业啊，全世界屈指可数的神级职业。父亲，我如今已经8转了，我一样可以一个人灭掉20多名9转强者，可我一直身处黑暗，全世界那么多光，却没有一个光点是落在我身上的。你一直要我相信光，我也一直在相信光，可这光什么时候才能打在我身上？我看到龙国那一门双龙何等的威风，全世界的光都聚集在他们身上，所以我很不爽。还有，你为了隐藏我，宁愿割舍3个重点资源给龙国，我更不爽。井上窜稀微微叹了一口气，道：“既然你这么不爽，那就多找几个漂亮女优，自然就会爽了。”父亲，瘦不拉几的青年反倒是一脸的严肃，这一次他真的憋不住了。井上窜稀突然一怒，一拍桌子，道：“亏我还夸你有脑子呢，现在就忍不了了？这些年的隐藏全白费了。8转你很牛逼了，别说你8转，哪怕你现在9转，出去浪上那么一浪，你一定会被拍死在沙滩上的，你信不信？我警告你，井上袅袅，不到10转，绝对不能暴露了你的神级职业，一旦暴露，虽然龙国不会对我爪哇国怎么样，可美丽国的那只老王八一定会杀了你。”井上袅袅闻言愣了一下，看到父亲这么严肃，这才点了点头，道：“那个桥本无菜姐姐的身材真的很不错，她说等会来找我，我先下去了。”第105章，简直是没神附体。这一边，爪哇国海域边境，红日岛。红日岛是一个经验副本，而且6转到10转的转职者都可以来刷。在副本入口处还有一个副本商店，可以购买一些恢复药剂、增益药剂，甚至还有双倍经验书购买，只不过有些贵。这时，一艘高级悬浮飞艇缓缓朝着红日岛落下。韩阳几人朝下方望了望，
待悬浮飞艇停稳后，便一起走了下去。此时的红日岛热闹非凡，除去已经在副本中奋斗的大量转职者，在副本外一样是人头涌动，都在等待着合适的队友进行组队。而且这些转职者都是龙国和大姬国的转职者，这个资源点刚刚被龙国拿下，其他国家的转职者都还在观望，自然不敢这么快就来刷这个副本。一眼望去，人群中出现的牧师转职者比以前多了不少，这还是韩阳的功劳。韩阳在青年交流大会上以牧师的身份大放异彩，碾压众人。虽然是因为暗牧这个唯一职业，但后来韩阳给武烈写了一个详细的牧师攻略，看来是起到作用了。有些人吐槽这个世界的转职者都不需要牧师加血吗？当然需要，但在这么多职业中，还有其他的辅助职业，一样可以辅助加血，只不过牧师这个职业综合来说都太弱了，加上有恢复药剂、增益药剂这些物品，那牧师这个职业自然就不吃香了。这时早到一天的韩龙朝着韩阳几人迎了上去，在他身后还跟着一个性感妩媚的女人。老爸，陈秘书。韩阳打了一个招呼，这个性感妩媚的女人自然就是韩龙的私人秘书陈毅。狐狸儿几人也纷纷有礼貌的打招呼。哎，好，既然你们都到了，那我就下副本去了。小杨啊，这刷副本啊，一切都要小心行事，莫要自大轻敌，知道吗？韩龙满脸笑容，拍了拍韩阳的肩膀。韩阳微微一笑，道：知道了，老爸。韩龙走后，韩阳的目光在那位陈秘书身上扫了扫，然后朝身边的剑灵问道：剑灵姐姐，我老爸这位陈秘书真的只是一个秘书？剑灵双手插胸，抬头看了一眼那位陈秘书，道：这女人可不比我弱，你说呢？我就知道。韩阳其实早有猜测，他老爸可是神级职业，早就成为了国家的重点培养对象、保护对象。老爸天天在外面刷副本，浪的一批，身边怎么可能没有大佬保护？一出手就是 SSS 级的宠物蛋，也只有10转大佬才能拿得出了。此时在红日岛的转职者自然认出了韩龙、韩阳等人，但他们身边都有黑旗军守着，那位杨戬大将军也亲自坐镇，自然没有人敢上前来打扰韩阳等人。走吧，刷副本去。很快韩阳几人走到了副本入口处，聚集在这里的转职者纷纷让出了一条道来。副本入口上面显示的是幻魔珠副本，难度简单到王者难度，而且还有6转到10转的选择。韩阳毫不犹豫选择了王者难度，然后带着胡灵儿几人踏入了副本传送阵中。待韩阳几人消失后，剑灵扭头看向坐在不远处喝茶的陈毅。剑灵顿了顿，这才走了过去。陈秘书，我们很久没一起刷副本了吧？不如进去刷点经验。陈毅只是化了淡妆，但天生丽质，他比剑灵大了很多岁，看起来却和20多岁的姑娘一样。剑灵，你在取笑我？显然听到对方喊他陈秘书，他有些不高兴。剑灵双手插胸道：我就问你刷不刷？陈毅抬头瞥了剑灵一眼，放下茶杯，起身道：装备好了，脾气也带了。哼，说是这么说，但陈毅还是走到了副本入口，主动给剑灵发起了组队邀请。可在进入副本的时候，陈毅来了一句：爸是爸，而是儿，你心里没点数吗？至于这句话是什么意思，你们自己猜了。这一边韩阳等人一进到副本中，就看到了副本提示：你进入了幻魔珠副本，难度王者级，想要通过第1道关卡去击杀幻影兽吧，在某一只幻影兽身上藏着机关钥匙。其实对于韩阳来说，他现在对副本内容不感兴趣，来这个经验副本升级是次要的，主要的是想知道这个黑暗之神黑女人会不会出现。看到前方出现了几十个以能量形态出现的幻影兽，韩阳二话不说，抬起手中的法杖，就是一记暗星狂暴技能瞬发出去。狂暴的暗元素力量顷刻间笼罩而下，一个技能就将这几十只幻影兽给秒了。恭喜你获得了机关钥匙。看到这个提示，铃木却是郁闷道：队长，你这运气也太好了吧，这第1波的怪就爆了钥匙。就是啊队长，可这个是经验副本啊，运气好是不行的，刷这些怪经验很高的，第1波就没了，我们会少很多经验的。刘若冰也跟着开口说道。韩阳闻言马上反应过来，拍了拍自己的额头道：哎呀，应该让灵儿姐出手的，这至少可以刷30波怪才会掉机关钥匙。此话一出，胡灵儿马上朝韩阳翻了个白眼道：你这是夸我呢还是损我呢？赵小西眨了眨大眼睛道：真的假的？可以刷30波怪？我之前是看过这个副本攻略的，他们最多能刷15波怪，这是目前最高的记录了。其实韩阳一样看过这个副本攻略，只是刚才想的是那个黑女人本能就抬手秒怪了，直接错失了好几个亿的经验。队长，众人同时看向韩阳，韩阳尴尬的笑了笑道：没事没事，我还有一个办法。说完，韩阳将刚得到的机关钥匙交给了胡灵儿道：灵儿姐，你去开机关。胡灵儿接过机关钥匙，没好气道：我虽然倒霉了一点，
但这个经验副本的机关是100%可以打开的，我就不信了。难道让我去开机关，这钥匙还会断了不成？说完，狐狸儿直接将机关钥匙插入了机关孔中。糟糕，机关钥匙发生了破裂，机关打开失败。韩阳、刘若冰、赵小西、铃木，第106章。我要开宝箱，谁也别拦着我！这一下可把狐狸儿整尴尬了，他是万万没想到啊，自己竟然真的这么倒霉。怎么感觉自己等级越高，伴随自己的霉运就越强呢？一旁的铃木忍不住捧腹大笑，道：哈哈，一个运气好到爆炸，一个倒霉到让人发指，你们简直是绝配啊！可是此话一出，刘若冰和赵小西二女同时瞪向铃木，那眼神冰冷，蕴含杀意，看得铃木都忍不住打了个哆嗦。咦，难道自己说错话了？瞬间止住笑容的铃木有点惊疑不定。看来以后自己还是要保持高冷的姿态，少说话，言多必失。而在接下来的时间里，因为狐狸儿的原因，他们一直刷到第35波怪才掉落了机关钥匙。这些怪物的经验很可观，加上韩阳等人都吃了双倍经验符，那经验涨得飞快，毫不夸张地说，以他们现在的升级速度，比10转强者单带他们还要猛。让他们更高兴的是，狐狸儿没神附体，让他去插机关钥匙，这要是不是劈裂，就是折断。更夸张的是，机关钥匙一插进去，副本提示竟然说那只幻影兽出门太急，钥匙带错了。这尼玛的！这条提示直接让众人笑得直不起腰来。本来下定决心要保持高冷形象，不苟言笑的铃木，最后笑得躺在了地上。最后，狐狸儿终于在第5次的时候打开了机关大门，成功进入了下一关卡。一走入大门，5人直接就被脚下的传送阵分开了。在一个类似祭坛高台上，韩阳5人被分在了不同的区域，每一个区域对应一个元素，分别是金木水火土。每一个区域都被一层结界阻隔起来。韩阳试了几次，想要走到狐狸儿的区域，都被结界力量反弹回来。这是一个积分制的关卡，每一个区域都会出现对应元素的怪物，比如金区域出现的怪物被杀光后，木区域才会出现怪物，木区域的怪物被杀光后，水区域才会出现怪物。杀死一个怪物就会获得1个积分，每一波怪物中都有一个小 boss， 杀死小 boss 可获得20积分，但是这只小 boss 只出现10秒钟，10秒钟过后小 boss 就会消失。10秒内如果你没能将这只小 boss 击杀掉，那你就会失去这20积分。持续时间是30分钟，30分钟后积分越高，结算的经验奖励就会越高。而这些出现的小怪被击杀后，一样可以获得大量的经验值。也就是说，队友杀怪的速度越快，得到的积分自然就越多。不愧是经验副本，而且还是爪哇国的重点资源之一。不过现在是龙国的了，但每一个区域的转职者只能攻击本区域的怪物。如果5人中有一个专业的辅助，那这个辅助杀怪的速度肯定是最慢的，自然会拖累了整个队伍的积分。可对于韩阳5人来说，这简直是小菜一碟。不说韩阳，狐狸儿几人哪一个不是一身的极品装备？加上韩阳的变态辅助效果，这些怪一冒头，当场就被秒杀了。这样一来，韩阳他们最后能得到的积分数一定非常的高。这一次，韩阳5人杀怪的过程很顺利，韩阳的好运和狐狸儿的霉运都没有起到影响效果。半个小时后，他们一共获得了33000积分，一结算下来，他们纷纷升了1级。BOSS 还没打呢，他们就升了1级。就算每天只能下2次这个副本，那他们想要达到7转，简直不要太轻松。而这所谓的第3关卡也不难，一样是打怪获取能量晶石，凑够了能量晶石后，便可唤醒沉睡的 BOSS。这只 BOSS 的属性看起来虽然恐怖，但在韩阳几人的狂轰乱炸之下，这只 BOSS 也只支撑了10几秒钟而已。但是这个经验副本有一个重头戏，那就是打完最后的 BOSS 会出现一个宝箱机关。这个宝箱机关可不简单，如果运气好，就能触发这个副本的隐藏 BOSS。下这个副本的转职者对于这个宝箱机关的话题可是谈得津津乐道，因为触发隐藏 BOSS 的概率实在太低，和强势阶段的成功率是一样的了。一旦触发了隐藏 BOSS， 那这个队伍能获得的经验奖励是翻倍的。最重要的是，这个隐藏 BOSS 会掉落大量的经验烟花，每一个经验烟花蕴含的经验是非常诱人的，而且是可以拾取带出副本的。穷一点的转职者会选择将经验烟花卖出去，而且这个经验烟花放出去后，在范围10米内的转职者都能吃到这个经验。所以很多国家或者是各种组织势力都会购买这种经验烟花，待到过年过节或者是有什么喜事的时候就会拿出来放。放的经验烟花越多，那面子自然就越足了。不得不说，这种经验烟花是很抢手的，只要你想卖，大把人会抢着买。所以如果这个队伍中打开宝箱机关的人触发了隐藏 BOSS， 那这个队伍的人肯定会笑呵呵地叫你一声爸爸。此时一个红光闪闪的红宝石大宝箱出现在韩阳几人面前，那红光在昏暗的副本里将5人的脸映得通红。这个宝箱我来开，你们谁都别拦着我。说完，狐狸儿说完就要上前去开宝箱，
结果被韩阳四人死死地拽住了。灵儿姐，别闹，我们有话好好说。韩阳说完，其他3人2声，同时点头。胡灵儿撇了撇嘴，不再说话。灵儿姐，我们现在才升了1级，如果能开出隐藏 BOSS 的话，那肯定能升2级，那我们一天就能升4级。铃木掰着手指算道。对，灵儿姐，让队长去开宝箱吧。赵小西跟着附和道。胡灵儿仔细想了想，道：不对啊，打开这个宝箱的结果无非就是2种，一种是空空如也，一种就是触发隐蔽 BOSS， 我运气再差，最多也是第一种。难道我去开这宝箱还会爆炸不成？这还真说不准。胡灵儿其实是想验证一下自己的霉运在这只有2种结果的情况下会发生什么，这恰巧也是韩阳想知道的。所以作为队长的韩阳微微一笑，道：就一次而已，没有什么关系的，灵儿姐，你去开吧。胡灵儿开心的一笑，道：还是你懂我。说完，胡灵儿朝着宝箱走去，而韩阳几人已经不自觉地往后退了几步。第107章，小鬼，你敢戏弄本神！一时间，氛围竟然变得有些紧张起来。咔的一声，红光闪闪的宝箱被打开了。几秒钟过后，什么事都没有发生。韩阳和铃木几人互相对视了一眼，纷纷走上前去，探头一看，宝箱里面空空如也，也就是说，胡灵儿开箱失败了。正当几人有些惊疑不定之时，宝箱内突然爆发出一道黑芒，瞬间就将韩阳几人笼罩住。被黑芒笼罩住后，韩阳只觉得眼前一黑，便什么也看不到了，甚至还感觉到了一股失重感袭来。又是几秒钟过后，失重感消失，韩阳的眼睛也恢复了清明。一眼看去，四周的场景已经变了，这里似乎是一个巨大的洞穴，前方还有一条深不见底的通道，一眼望去黑黝黝的。这时候，韩阳收到了副本提示：糟蹋，你们太不幸了，不小心触发了隐藏的终极 BOSS 红日魔王。红日魔王一共有5个，若不敌，请珍惜生命。看到这条提示，韩阳的嘴角抽了抽，不愧是灵儿姐，简直是梅神附体。万万没想到，这个副本竟然还有5个隐藏的终极 BOSS。如果不是胡灵儿去开宝箱，估计这5个终极 BOSS 是不可能会有机会露面的。而且被黑芒笼罩住后，韩阳几人就被分开了，也就是说，他们每一个都要单独面对一个终极 BOSS。虽然在副本中会真的死掉，但如果发现过不了这个副本，或者遇到了生命威胁，是可以直接退出副本的。但如果你非要逞强，不小心被怪物或者 BOSS 击杀掉，那你是死的真冤。这时，韩阳看到前方的通道中有一道黑影正在朝自己慢慢的逼近。韩阳只是皱了皱眉，然后试了几种方法，都无法联系得上胡灵儿他们，也不知道这个终极 BOSS 的属性有多强。既然是从未有人开启过的终极 BOSS， 那想必弱不到哪里去。如果换做其他的队伍，想必早就退出副本了。但在没有确认终极 BOSS 会不会掉经验的情况下，韩阳5人目前都没有一人退出去。可就在这时，通道中的那道黑影突然停下了。韩阳也没有动，站在原地等了几分钟，可发现那只 BOSS 似乎被定住了，还是没有动。韩阳皱了皱眉，然后抬头扫视了一眼四周，大声道：莫甘娜，我知道你在这里，别藏了，出来吧。喊了一声后，韩阳并没有得到回应。再过了几分钟后，韩阳的嘴角微微上扬，又抬起了头，喊道：莫甘娜，你出来吧，我可以成为你的忠实信徒。此话一出，就在韩阳的面前，一股能量波动忽的出现，一阵的空间扭曲后，莫德甘晴扭动着性感的腰肢出现在韩阳的面前。然后莫德甘晴那张拥有野性一般美丽的脸庞凑到了韩阳的面前，兴奋道：小鬼，你说的可是真的？韩阳的头微微往后移了移，道：假的。你敢戏弄本神？莫德甘晴瞬间暴怒，背后的那双紫色翅膀直接扬起，卷起了一股劲风。还有，本神叫莫德甘晴，不叫莫甘娜。莫德甘晴那双子眸充满了怨愤之色，死死地盯着韩阳。面对这等气势，韩阳只是微微偏头，摸了摸鼻子，暗想：这所谓的黑暗之神好像不太聪明的样子。我觉得莫甘娜这个名字比莫德甘晴好听，不如以后你就叫莫甘娜算了。此话一出，莫德甘晴更怒了，道：这是我父亲给我取的名字，岂是你说改就改的？父亲？神的父亲那是什么？主神？神王？小鬼，你真的以为我在此界奈何不了你吗？莫德甘晴一下子腾空而起，在通道中的那道黑影突然发出了一声难听的怪吼声。韩阳抬头看向莫德甘晴，道：你别生气，虽然我不可能成为你的忠实信徒，但我却可以帮你办事啊！只要你能给我解惑，让我不走弯路，让我变强，一切都好说。莫德甘晴闻言又飞到了韩阳的面前，道：不成为本神的信徒，你没有资格替我办事。韩阳有些无语，这神都是那么傲娇的吗？为什么一定要成为你的信徒才有资格替你办事呢？韩阳直接问道。莫德甘晴竟然也不犹豫，
直接就回答道：“因为这样你才能成为信仰之力的载体，只有通过你，我才能获得此界的信仰之力。”韩阳眉目一扬，显然是没想到对方直接回答了这个问题。对方看着确实是不太聪明的样子，但韩阳却不知道对方说的话是真是假。按照对方的说法，其实不难理解，也就是说，韩阳要在这个世界上成为神一般的存在，让所有人都顶礼膜拜，最好是每一个国家、每一个城市，甚至每一个固定的区域都有韩阳的雕像，让世人一直供奉着、膜拜着。这样一来，那韩阳就会得到那所谓的信仰之力。但如果韩阳已经成为了莫德甘晴的忠实信徒，那韩阳得到的信仰之力就会被莫德干强轻松拿走。这就是莫德甘晴说的载体。现在的韩阳虽然还不知道这缥缈虚无的信仰之力有什么用，但能让一个所谓的神降下分身到这个世界，就为了得到信仰之力，可想而知这信仰之力的重要之处了。那我的黑暗复活技能一直都处于未解锁状态，我要怎样才能解锁这个技能呢？韩阳想了想后，突然问了这么一句。此时的莫德感甘晴似乎还没有反应过来，也是直接回答道：“小鬼，你想的倒是挺美。暗幕职业中虽然有复活的技能，但也只是有而已，怎么可能会给你解锁？别说是你们，在我们神的领域里，也没有谁拥有复活技能的。”韩阳闻言心中大惊，连在他们神的领域里也没有复活技能。这游戏规则设定的这么死，生怕拥有复活技能后打破平衡。现在看着这游戏环境似乎也不太平衡吧。但韩阳自然不赞同对方的说话，道：“既然暗幕的技能栏中有这么一个技能，那就一定有办法解锁。”第108章假狐狸儿。是吗？暗幕可是唯一职业，我也不知道要如何解锁这个复活技能。等等，小鬼，你在套我的话。这时的莫德甘晴才反应了过来，韩阳暗叫不好，自己都还没有问对方暗幕有没有专属装备呢，而且问了黑暗复活技能也没能得到有用的信息。我还想问一下，暗幕一定有专属装备的吧？韩阳没皮没脸的又问了一句。莫德甘晴的额头处顿时冒出了3条黑线，然后冷哼一声道：“你觉得我还会告诉你吗？小鬼，成为我的信徒吧，对你没有任何的坏处，只有我帮你，你才能快速的变强。”莫德甘晴不甘心的再次诱惑韩阳。韩阳可不是一个真正18岁的小青年，心智坚定，对方说了对自己没有坏处，可自己一旦妥协了，那自己的生命就会被这个黑女人完全掌控。命是自己的，把自己的生命交给别人掌控，这是最愚蠢的行为。不好意思，没兴趣。韩阳淡淡的回了一句。莫德甘晴气的咬了咬牙，道：“别怪我不提醒你，如果我的姐姐凯子要出手对付你，我是不会帮你的。等等，你确定你的姐姐叫凯子，不是叫凯尔？”莫德甘晴气的缓缓闭眼，平复了一下心情后才睁开双眼，道：“那是我父亲取的名字。”韩阳耸耸肩，无所谓道：“好吧，我承认，那是你父亲的问题。”你……莫德甘晴突然发现自己在面对这个小鬼的时候，智商怎么变低了？不行，自己得控制自己的情绪，不能生气。而此时的韩阳却是在想着，如果莫德甘晴的姐姐也要对付自己的话，自己打破了对方设定的阻碍后，会不会也能得到暗幕职业的专属奖励？现在已经确定了，这对姐妹神只是一个分身降临在这个世界，不能直接对自己出手，只能通过怪物、副本这些入手。他现在做的这些，不就是为了让莫德甘晴在副本里继续给自己设定阻碍吗？如果他的姐姐也来插上一脚，韩阳是一点也不会介意的。看到韩阳正在发呆，莫德甘晴深呼吸了一口气，道：“小鬼，只要我得到了此界的信仰之力，我只需你供养我100年，100年后我还你自由。到了那个时候，你依旧得到的信仰之力可都是你自己的了。100年，我们人类的寿命你又不是不知道，100年之后我还有多久可以活？”这句问话，韩阳依旧是在套对方的话。韩阳目前知道的是，转职者达到8转之后就可以增加寿命，而且是在100年的基础上增加的。重要的是，这个寿命是根据的你等级数去增加的，而这些高级转职者的寿命信息是没有统计公布出去的，所以网上根本查不到，也没有任何的渠道可以获取这些信息。剑灵告诉过韩阳，达到8转后马上就会增加20年的寿命，此后每升1级都会增加，但因为职业的不同，级数决定增加多少寿命，没有人统计过。加上游戏融合现实只不过100年时间，第一个达到10转的强者仅仅花了50年的时间而已。而且这个10转转职者如今还活着，游戏融合现实的那一天，这个人刚好18岁，直接就转职成功了。这样算来，如今100年时间他也才118岁。所以就算是各个10转强者，他们也不知道自己增加了多少寿命，他们只知道自己越强就活得越久。正因为这样，现在的韩阳才想从莫德甘晴这里知道关于转职者增加寿命的信息。可这一次莫德甘晴变聪明了，他知道韩阳在套他的话，他也知道这个世界游戏融合现实才100年，
这些十转强者根本不知道自己增加了多少寿命，除非第一个十转强者寿终正寝，才会有大概的答案。小鬼，仅仅100年而已，你不用担心，你没有时间享受信仰之力的力量。如果你不信我，我们可以签订契约。韩阳抿了抿嘴唇，暗想：签订契约？和一个神签订契约？除非我脑子被驴踢了。不签。韩阳依旧淡淡的给拒绝了。这一次，莫德甘晴竟然没有恼怒，学着韩阳的样子，淡淡的说道：好，不签就不签。韩阳倒是有些意外的看了2眼莫德甘晴，可就在下一刻，一声尖叫响起。啊！这是狐狸儿的尖叫声。韩阳脸色一变，闻声望去，只见在洞穴走道里的那个黑影终于动了。哐哐几下，那道黑影就从走道里钻了出来。这是一只5米高的巨熊，不过头顶上有一对弯形的犄角，庞大的身躯上还缠绕着红丝绸。它一身的黑色毛发正冒着缕缕黑气，那双熊眼是红色的，还冒着红光，大嘴一咧，露出了森森尖牙，喷出一阵阵的黑气。让韩阳心里咯噔一下的是，巨熊的手里竟然拎着一个女人，仔细一看，那不就是狐狸儿吗？灵儿姐！韩阳惊叫一声：小羊，救我，快救我呀！狐狸儿像一只小鸡仔一样被巨熊拎着，只要巨熊想要杀死狐狸儿，那绝对是不费吹灰之力。此时的狐狸儿奋力的挣扎，那叫声凄厉至极。莫甘娜，有什么你冲着我来？韩阳猛地看向莫德甘晴，目露凶光。见此，莫德甘晴露出了一抹得意的笑容，暗想：人类就是人类，感情是最没用的东西，这就是人类最大的软肋，是吗？只要你成为本神的信徒，什么都好说。别说放了你的小女朋友，让她变得和你一样强大，都是有可能的。咯咯咯。说完，莫德甘晴咯咯咯的笑了起来。可这时的韩阳已经冷静了下来，在韩阳的视角里，他是看得到这个副本地图的，而且组队的信息他也可以看到。此时，在副本地图上显示了5个区域，每一个区域都是黑暗的，但里面有一个绿点和一个红点。这个绿点自然就是自己和队友，那个红点自然就是 BOSS 了。但此时5个区域中都有一个绿点，甚至在组队的信息中还显示了一个队友正在战斗的图标。而在自己的这个区域里只有一个绿点，这个绿点就是自己，而眼前的这个狐狸儿并没有显示出绿点来，也就是说这个狐狸儿是假的。想到这些，韩阳的嘴角微微上扬，他一开始的本意就是想让莫德甘晴出招来阻碍自己，现在不就得逞了吗？第109章极品奖励，就是不知道这一次打破莫德甘晴的阻碍后会获得什么好东西。想到这，韩阳隐隐有些期待起来。小羊，救我，快救我呀！我不想死啊！呜！假狐狸儿还在那里不断的呼救，样子楚楚可怜，声音也是无比的凄厉。若不是韩阳知道他是假的，看着这一幕，心都要碎了。可现在的韩阳站在原地不为所动，一点也没有要出手救人的意思，这不禁让莫德甘晴有些疑惑，难道他就这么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女人死在自己面前吗？吼！巨熊突然朝着韩阳张开了血盆大口，狂吼一声，一股劲风朝着韩阳的面庞袭来，吹得韩阳的头发直往后飞。韩阳抬手在自己的鼻子处扇了扇，皱眉嫌弃道：你他妈的多少天没刷牙了，胖臭胖臭的。巨熊显然没听懂韩阳的话，也没有了下一步的动作。莫德甘晴忍不住说道：这可是你心爱的女人，你看到心爱的女人有生命危险，你竟然无动于衷。韩阳抬头望向莫德甘晴，故装认真的说道：大道无情，想要踏足顶峰，这情字必须要斩断才行。莫德甘晴闻言，脸上的肌肉抽了抽，道：无情就是无情，还要说的那么至高无上，哼，果然是人类，特别是人类的男人，一个个都是薄情寡义、无情无义的王八蛋。哎，这话我可就不爱听了，有时候女人可比男人无情多了，当然也不能一棒子打死所有人，不管是什么人群、什么领域，甚至是动物，都是有好有坏的。我敢说，在你们神的领域里，也不是每一个都像你这么坏的。此话一出，莫德甘晴勃然大怒，喝道：小鬼，你把话说清楚，谁坏了？刚说完，莫德甘晴又暗骂了自己一句，刚刚还说了不能生气，怎么又生气了？这个可恶的小鬼！韩阳得意一笑，也不再说话了。见此，莫德甘晴暗暗一咬牙，朝那只巨熊望去，似乎下达了什么命令。这只巨熊看着恐怖，压迫感十足，可在没有执行命令的时候，看起来却是憨憨的。这大概就是他们说的蠢萌蠢萌的。这时，巨熊动了，他将拎着的狐狸儿往上一抛，然后直接捏在了巨大的熊掌中。这一刻，假狐狸儿发出了一声凄厉的尖叫声，用无比怨恨的目光看向韩阳：小羊，你为什么不救我？为什么？这个神情，这个话语，就算明知道对方是假的，也让韩阳的心颤了一下。但巨熊并没有将假狐狸儿当场捏死，而是转身朝着黑黝黝的洞穴走到钻了回去。
看着巨熊的身影渐渐地消失在走道里，里面还时不时地传来贾胡灵儿的绝望呼救声。可韩阳依旧不为所动，就这么静静地站在原地。小鬼，你真的不救他？红日魔王可是很可怕的，一旦被带进去，他会死得很惨，很惨的。韩阳微微闭上了眼睛，没有理会莫德甘晴。莫德甘晴却不甘心，继续说道：红日魔王会将他的衣服全部扒光。韩阳依旧不说话。红日魔王会将他先奸后杀。这一次，韩阳睁开了眼睛，说了一句：尺寸对不上的。莫德甘晴闻言，脑袋一歪，显然他没听懂韩阳的话。接下来，韩阳直接找了一个舒服的地方坐了下去。在半空的莫德甘晴突然身形一阵扭曲模糊，他的分身又快要支撑不住了。可不管他如何的激韩阳，韩阳就是不为所动。最后，莫德甘晴只能放弃了。他这一次阻碍韩阳的行动又失败了。时间在一分一秒的过去，铃木几人也已经将自己区域中的最终 BOSS 给击杀掉。他们此时依旧是组队状态，所以什么也没有做的韩阳也可以收到经验奖励。蹭蹭两道金光从韩阳的身体闪过，韩阳竟然连升2级。也就是说，打完这个副本，他们全队每人都升了3级。他们如今可都是6转阶段，仅仅刷一次副本就连升3级，这说出去狗都不信的。通关后，胡灵儿几人便被传送出了副本，只留下韩阳一人在这里听着洞穴走道里的凄惨哭喊声。韩阳知道自己绝对不能进去救人，一旦没能忍下来，那就正中莫德甘晴下怀。虽然韩阳不知道如何破局，但他知道自己不动就是最正确的选择。看着地图上的绿点只剩下自己了，韩阳深呼吸了一口气，保持着镇定。副本外，胡灵儿几人四处看了看，胡灵儿马上问道：队长呢？不知道啊，我刚才在里面看到队长的区域红点是消失的最快的，他应该是第一个将 BOSS 杀掉的人，这时候不会还在副本里吧？铃木刚说完，早就刷完副本的剑灵和陈毅就走了过来。小杨还在副本里？剑灵忍不住问道。胡灵儿几人同时摇了摇头，表示不知道。胡灵儿有些担心道：这里之前可是爪哇国的副本，小杨在里面会不会遇到什么危险？其实胡灵儿的意思是，这里之前是爪哇国的副本，这爪哇国会不会在副本里动手脚？陈毅却是摇摇头道：副本是限制在游戏规则里的，别说是爪哇国，美丽国也不可能在副本里动得了手脚。一旁的刘若冰说道：大家不用担心，上一次我们一起刷那个变异副本时，队长不一样被困在里面了吗？最后可是获得了惊人收获呢。对，这一次队长肯定也能获得巨大的收获。赵小西跟着附和道。此时还在副本里的韩阳终于听不到贾胡灵儿的惨叫声了，那位黑暗之神也没有再说话。而什么都没有做的韩阳竟然收到了奖励提示：恭喜你打破了黑暗之神莫德干情设置的阻碍，恭喜你获得了暗幕的神级套装之一无极魔杖。看到提示，韩阳猛地起身，心中大喜，竟然真的有暗幕的专属装备，还是神级套装。第110章神级套装逆天属性，这可是套装啊，还是神级套装？要知道这个世界的套装装备和神级装备的爆率是一样的，而且套装是要凑齐了才能发挥出真正的威力。听说美丽国的特么斯布考普总统一直在凑一套传说级的套装，到现在都还没有凑齐，至于还差几件，那就没有人知道了。人们只知道有些转职者只是凑齐了白银级的、黄金级的套装，发挥出来的战斗力就堪比别人一身的传说级装备了。那如果是神级套装呢？如果凑齐的话。此时副本外，胡灵儿和剑灵几人一直守在副本入口处，有一丝丝的着急。第二次进入副本的韩龙此时也没有出来。就在这时，镇守在红日岛山顶的杨戬大将军突然猛地朝天空看去，就连在下面的剑灵和陈毅也同时抬头看向天空。来者何人？杨戬一身的黑色铠甲，手持一杆黑金色的方天画戟，直接御空而行。他的宠物是一只雄壮的大黑狗，和杨戬站在一起，气势凌人。你甚至可以在一只狗身上看到一种威武霸气的气势。这时天空中仿佛打开了一个洞，一道红色的光柱从洞口处射出，然后唰的一下降落在红日岛的正中央位置。红日岛的正中央位置是一块巨大的岩石，高耸而立，上面写着红日岛3个大字，不过已经换成了龙纹，而不是爪哇纹。一道人影在红色的光柱中现身，然后缓缓地从空而落，一直落到那块巨大的岩石之上。见此一幕，镇守此处的杨戬大将军并没有轻举妄动，而是丝毫不惧地飞上前去，喝道：来者何人？报上名来。这一幕一出现，就已经有许多转职者纷纷拿出手机进行录像了。开玩笑，红日岛副本本来是爪哇国的，龙国一句话就给拿下了，现在是敏感阶段，但凡这个时候来人，那肯定是有事要发生了。这种大场面不录下来蹭一波流量，岂不是亏大了？但对方竟然只是一个人前来，是来找茬的，还是来祝贺的？
那可就说不准了。落在岩石顶上的这个人是一名青年，他面黄肌瘦，身高最多1.6米，穿着一身的黑白间衣，留着一头扎起来的长发，还有一缕长长的刘海飘在眼前。微风吹动青年宽松的衣服和长发，倒是显得此人此时气场强大。一双小眼睛瞪得滚圆，仿佛是一头被关了许久的雄鹰，如今终于被放了出来，可以自由地遨游天空，尽情地发泄心中的愤懑。青年看了杨戬大将军一眼，然后扫视了一圈下面的转职者。我乃爪哇国皇太子，也是爪哇国唯一的神子，神级职业魔灵傀儡师。此话一出，全场寂静无声。几秒钟过后，全场哗然，开始变得嘈杂起来。爪哇国皇太子，神级职业？爪哇国什么时候有神级职业的？爪哇国的什么皇子公主的，不都是废物吗？怎么突然蹦出这么一个神级职业来？这也正是杨戬几名十转强者的疑惑之处。如果对方说的是真的，那这个消息一旦传开，又将是一颗重磅炸弹。有些录像的转职者甚至已经迫不及待地将这段视频发布到自己的朋友圈，还有抖音上了。有些更是直接上传到了国际网上。而这个青年正是井上袅袅，井上窜稀费尽千辛万苦，一直在隐藏着、苟着发育的神级职业。井上袅袅很享受这些人的惊讶和猜疑。这些年，他虽然觉醒了神级职业，但他一直都活在黑暗的世界里，每天除了黑修，就是升级、升级再升级。他是井上窜稀在外面乱搞生的私生子，无名无分。可当自己突然觉醒了神级职业后，立马被井上窜稀全部封锁了消息，连带着他也被封锁起来。也就是说，这个世界除了井上窜稀，没有人知道爪哇国诞生了一名神级职业。虽然井上窜稀口头上已经封了他做皇太子，并说爪哇国的未来都是他的，可井上袅袅根本感受不到这些东西带来的快感。他没有受到万众瞩目，没有受到国民的追捧，本来无数个聚光灯都应该是打在他身上的，可他始终活在黑暗里。虽然井上窜稀说了无数次，只要他达到10转后就会昭告全天下，可井上袅袅是个急性子，他沉不住气，越是这样，他升级就越慢。为什么本来属于他的东西却都要隐藏起来？他是有脑子的，可这个脑子有时候转不转就是另一回事了。哪怕井上窜稀已经很明确地告诉他了，现在的爪哇国没有实力保护他到10转。尽管如此，井上袅袅还是挣脱了牢笼，展开翅膀，畅快地在无边的天空中飞翔。这时，杨戬大将军抬起手中的方天画戟，对准了井上袅袅，霸气道：“我管你是谁，这里是龙国的重点资源区，胆敢擅闯，就算是你爹来了，老子也放狗咬他！”说完，杨戬大将军就要动手，可井上袅袅手一挥，一道阻隔领域瞬间出现，挡住了杨戬大将军的去势。龙国，现在的龙国可好生威风啊！我今日来就是要打败你们龙国的神级职业。他叫什么来着？哦，对，叫韩龙，神龙战士。说完，井上袅袅朝着下方环视了一眼，喊道：“谁是韩龙？可敢与我一战？”底下人头涌动，可如今的韩龙还没有从副本里出来，自然没有人回应他。杨戬大将军却是哈哈一笑，道：“就你这矮冬瓜，还挑战我龙国的神级职业？你爪哇国没有镜子吗？如果没有的话，我们龙国可以卖给你们一点，那质量嘎嘎好，龙国制造可不是开玩笑的。”井上袅袅怒视杨戬，可他如今才达到了8转，自然不是10转强者的对手。但井上袅袅刚才直接开启了单人 PK 领域，除了要和他 PK 的人谁也进不去，那自然也伤不了井上袅袅。井上袅袅没有反驳杨戬大将军的话，而是再次朝下方环视了一眼，喊道：“韩龙，你可敢与本神子一战？难道你要当缩头乌龟不成？”第111章，龙国不缺有血性之人。之前在青年交流大会上，龙国就把刚达到7转的韩龙推到了世界的舞台中心，在全世界瞩目之下，隆重地介绍了韩龙，昭告全世界，龙国出了一名神级职业。所以井上袅袅自然是见过韩龙的，只是扫视了几圈后都没有看到韩龙的身影，而且还没有人应答。但他的这番举动和话语瞬间就激怒了在场所有的龙国转职者。龙国与爪哇国是绝对的敌对国家，龙国见到爪哇国的人都像猫见了老鼠，有一种与生俱来甚至是血脉传承的一种猎杀记忆。而且龙国的每一个人都将保家卫国刻在了骨子里，最不缺的就是不怕死、有血性的强人。如今一个自称是爪哇国的皇太子在这里大放厥词，骂他们的韩龙大人是缩头乌龟，这能忍？那绝逼是不能忍的。想挑战我们的韩龙大人，先过了我这一关再说。很快，一名8转的转职者直接站了出去。因为井上袅袅开启的是8转 PK 领域，自然只有8转的转职者才能进去。这名龙国的8转转职者是一名身背长棍的隐藏职业神棍者。这名字好像不太好听，但确实是神棍者，而不是你们想象中的那个神棍。神棍者脚下一点，凌空跃起，直接落在了领域边界处。你可敢接受我的挑战？
神棍者单手持棍，直指对面的井上袅袅。井上袅袅上下打量了一番对方，却是不屑道：“你没有资格挑战我，还是让你们那位韩龙大人来吧。”听到这话，神棍者并没有恼怒，而是仰天哈哈一笑，道：“我看你才是缩头乌龟吧。”这话倒是成功激怒了井上袅袅，只见他一挥手，神棍者马上就被一股吸力吸到了领域中。面对一名神级职业，还是爪哇国的神子，神棍者没有露出一丝慌张，更没有怯场。今日就让你见识见识我这打龟棍法的威力。说完 ，PK 正式开始。神棍者双手持棍，直接就朝井上袅袅一棒砸了下去。棒打烈日，此技能一出，神棍者手中的棍棒顿时散发出刺眼的金光，这一砸之下有千斤之力。可井上袅袅不闪不避，他只是一个抬手便将这一击给挡了下来，一副极其轻松的样子。就在井上袅袅的手上戴着一双机械手套，这手套散发着乌光，还有丝丝的电流在上面流动。与此同时，井上袅袅的背后突然升起一对机械羽翼，一样是散发着乌光，有丝丝电流在其中不断的流动闪烁。横扫千军，神棍者见到一击不成，猛地后退，手中的长棍朝着井上袅袅横扫出去。这一扫之下，长棍金光大盛，仿佛有无数的棍影在随行叠动。可突然的，一只巨大的机械傀儡出现在井上袅袅的面前。这是一只兽形傀儡，看不出是什么动物，但它的心脏位置有一颗冒着红光的石头在蠕动着，这正是魔灵能量。神棍者的这一发技能扫在这只傀儡身上，竟然造不成丝毫伤害。同样是八转转职者，等级相差也不大，可这一打起来差距就太大了。先不说井上袅袅一身的极品装备，单单是神级职业的各种天赋属性，就不是一个普通的隐藏职业可比的了。但你以为这名神棍者不知道这些吗？他知道，但他更清楚的是，在这种局势下，总得有人站出去，不能让这名狗屁爪哇国神子看扁了，更不能让其他国家的转职者看扁了。输也要输得有骨气。最怕的是还没打呢，骨气就没了，这是一个国家最悲哀的处境。时间回到之前的副本中，韩阳一得到无极魔杖后，马上就查看了其中的属性。名称：无极魔杖，暗木专属。品质：神级套装。佩戴等级：6转300级。魔法攻击力10000至3万。套装部件：武器。套装一属性加成，全属性增加 10%， 可将100米以内的所有敌人拉入到你的黑暗领域中，在黑暗领域中，你的全属性增加 20%， 削弱敌人全属性的 30%， 持续时间2分钟。套装二属性加成，全属性增加 20%， 黑暗领域全属性增加 30%， 削弱敌人全属性 40%。套装三属性加成，全属性加 30%， 黑暗领域全属性增加 40%， 削弱敌人全属性 50%。套装四属性加成，全属性加 40%， 黑暗领域全属性加成 50%， 削弱敌人全属性 60%。套装五属性加成，全属性加 50%， 黑暗领域全属性加 60%， 削弱敌人全属性 70%。无极法袍未获得。无极护手未获得。无极灵靴未获得。无极战甲未获得。神级套装天赋：无限成长性套装，可随着本身等级的提升转职而自动进化，无需达到7转阶段便可进行强势阶段。套装特性：套装属性可与本身技能、首饰装备、特殊装备等等属性进行叠加。神级套装特殊提示：其他的套装部件散落在迷雾森林中。看着这密密麻麻的装备介绍，哪怕韩阳有了心理准备，最后还是忍不住激动起来，小心脏砰砰直跳。这神级套装没有花里胡哨的各种属性技能，而是来了一个全属性的增加和削弱，让人一看就能明白。只是这增加的数值、削弱的数值，韩阳是懵逼的，因为可以与技能等等的叠加，那这根本无法去计算了。这其中的神技自然就是黑暗领域了，一旦将敌人拉入自己的黑暗领域中，自己变态增强的同时，竟然还能变态的削弱敌人，五件凑齐，削弱敌人全属性的 70%， 这是什么概念？反正现在的韩阳脑子是空白的，他无法去计算这是什么概念。而且这仅仅是套装之一的武器，还没有进行任何的强化附魔等等，基础的魔法攻击就这么高，如果凑齐5件套，那这魔法攻击还不起飞？要知道，这是全属性增加的数值，也包括了装备在内的。更重要的一点是，韩阳根本不需要达到7转，就可以对这把无极魔杖进行强化。更重要的是一点是，这把无极魔杖的介绍中，竟然还有一个其他套装部件的提示。第112章，好好的，你为什么要在井上尿尿呢？这种喜悦，可能热爱玩游戏的人都懂，就像你干了1个月，甚至是几个月后，终于爆了一件你梦寐以求的极品装备，这种满足的爽感不言而喻。韩阳将无极魔杖抓在手中，仔细一看，这把无极魔杖的头部像是一朵绽开的莲花，只不过花瓣都是黑色的。
韩阳抓着无极魔杖掂了掂，不重不轻，很是趁手。而且无极魔杖全身都布满了黑疙瘩，抓起来虽然有点怪怪的，但却给韩阳一种警示感。看来打破这个黑女人的阻碍，得到的奖励很丰富啊。韩阳忍不住自语了一声，然后朝四周看了看，他能感觉到莫德甘晴已经不在这个副本里了。不过这已经是第2次打破对方的阻碍了，想要获得第3次的阻碍，那就有点难度了。韩阳沉吟了少许，抬头一看，这个副本的时间已经到了，但韩阳并没有被强制传送出去。韩阳歪头想了想，又看了看手中的无极魔杖，然后开始查看自己的背包。之前和剑灵姐姐天天在副本里奋战，也因为韩阳的原因，每次下副本都能爆一堆装备材料，而且剑灵姐姐每次都分一半给他，所以现在韩阳拥有的装备材料可能比一些10转强者还多。既然获得了极品装备，自己现在又有那么多装备材料，现在不把无极魔杖强10阶段更待何时？很多转职者都是完美主义者，韩阳也不例外。就目前来说，只要能将无极魔杖强至10阶段，就是最完美的。说做就做，韩阳先是拿出了一些低级强化石，将无极魔杖强化至3阶段。这1到3阶段的成功率是极高的，加上韩阳的隐藏幸运值，那1到3阶段可以说是100%成功的。4阶段到6阶段就需要终极强化石了，考虑到无极魔杖可是神级套装，万一强爆了，那真是哭都没有眼泪了。所以有些东西是绝对不能省的。强4阶段开始，韩阳就开始使用取灵符了，保证装备绝对碎不了。等一口气强到6阶段后，韩阳便开始使用了幸运符，先从10%的幸运符开始用。不得不说，韩阳的运气极好，加上幸运符的加成，一口气就强化至9阶段了。韩阳继续使用他的取消法，这一次韩阳直接使用了一张25%的幸运符，这可是他身上唯一的一张。不知道取消了多少次后，韩阳终于停了下来，因为他的感觉来了。看着强化炉内的无极魔杖，韩阳深呼吸了一口气，竟然开始有些紧张起来。之前给剑灵姐姐强了那么多10阶段，他都没有紧张，现在轮到自己做自己的装备，竟然莫名的紧张起来。韩阳再深呼吸了一口气，在这安静的洞穴里，他甚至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确定强化，嗡的一声，一道黑芒从强化炉内冲了出来。成功了！韩阳兴奋的大叫一声，赶忙将无极魔杖拿了出来。强10阶段后的无极魔杖发出了诡异的黑光，甚至还有一股黑气萦绕在其中。而强化只能给无极魔杖带来魔法攻击的加成，套装加成是不变的。还未强化的无极魔杖基础魔法攻击是1万至3万，如今强10阶段后，魔法攻击力变成了5万至8万。看到这个数值，韩阳愣了一下，本来这基础魔法攻击力就够让人惊讶的了，如今强10阶段后的数值简直达到了一种变态的地步。要知道，这种攻击力数值都快要赶上一名10转强者拿着一把普通武器的攻击力数值了。当初剑灵姐姐的传说级武器是强9阶段，攻击力也是10万到15万之间，但剑灵姐姐的清源剑强10阶段后，攻击力直接翻倍了，差不多30万左右的攻击力。韩阳平复了一下自己的激动心情，如今的自己才6转，就能拥有如此恐怖的魔法攻击力，如果自己在全状态下，那还得了。虽然不可能与10转强者一战，但在6转、7转，哪怕是8转这些阶段中，自己差不多要无敌了。自己的老爸以7转实力就能干掉一个9转的军团，自己不牛逼一点怎么行？与此同时，副本外，那名神棍者的技能对井上袅袅的魔灵傀儡造不成丝毫的伤害，甚至都不破防。所以当这只魔灵傀儡抬手朝着神棍者一拍而下后，神棍者当场就被拍飞出去。这仅仅是井上袅袅召唤出来的傀儡，可竟然拥有这么恐怖的属性，不愧是神级职业。而因为这不是生死 PK 领域，如果在里面 PK 输了，就会直接被传送出领域中，不会危及生命。当这名神棍者从领域中传送出去后，一股震力更是震得他在半空倒飞出去。也在这时，韩龙终于从副本出来了，他御空而行，直接一把拖住了这名倒飞出来的神棍者。神棍者一看到是韩龙，马上惊喜道：“韩龙大人，多谢韩龙大人！是韩龙大人来了！”韩龙一现身，在场的所有转职者纷纷喊着韩龙的名字。井上袅袅见到这一幕，自然更加的不爽，这种欢呼和簇拥，他本来也可以拥有的。也是这个时候，收获满满的韩阳也从副本里出来了。队长！一见到韩阳从副本里出来，狐狸儿几人马上就迎了上去。小杨，你怎么现在才出来？狐狸儿关心地问道。看到狐狸儿这张楚楚动人的小脸，马上就让韩阳想到了那个假狐狸儿，心中莫名的就有一种愧疚。没事，在里面遇到了一些事，这说来话长，倒是这里发生了什么事？一出来，韩阳就看到了自己的老爸腾空而起，救下了一名8转转职者。而见到韩阳平安无事后，剑灵松了一口气，也没有上前说话。回答韩阳的是铃木，他简单的说了一下事情的经过。韩阳听后，马上将目光投向井上袅袅。爪哇国的皇太子
神级职业，一个人就敢来这里挑战自己的老爸，还挺嚣张的嘛。可这爪哇国的天皇应该不是没有脑子的人，怎么会允许这位隐藏了这么久的皇太子，还是神级职业，就这么在这里抛头露面了？而这时，韩龙凌空而立，就这么悬浮在 PK 领域面前，朝着井上袅袅问道：“小子，你叫什么名字？”井上袅袅仰着头，傲气道：“在下井上袅袅。”韩龙露出一副鄙视而厌恶的表情，道：“好好的，你为什么要在井上尿尿呢？”第113章，我老爸那么牛逼，不用担心。这一边，爪哇国，在一间全是木质的小屋里，井上窜稀坐在一张竹椅上，欣赏着他爪哇国的悠悠文化。而且，井上窜稀看的是现场直播。这时，井上窜稀的手机不断的震动，他微微皱眉，掏出了手机。这是松本赤蛙等等几个十转强者给他发的信息。点开消息视频，井上窜稀便看到井上袅袅站在岩石上，大声的说着：“我乃爪哇国皇太子，神级职业魔灵傀儡师。”这气势，这场景，何等的威风！可这一刻的井上窜稀仿佛被冰住了一般，一动不动。周围的空气瞬间降至冰点，就在井上窜稀的左脸上，甚至已经出现了冰霜。这可不是比喻，是实质的。井上窜稀可是一名冰封法师。还在对面床上打架的几人瞬间打了几个哆嗦，已然是进行不下去了。啪！一声巨响，井上窜稀突然起身，将手中的手机狠狠地摔在了地上。手机摔在地上爆裂的同时，一点寒冰也随之爆开，在地面上迅速结冰，蔓延而去。见此一幕，在床上的那几人都露出了惊恐的表情，也顾不上穿衣服了，纷纷下床，朝着房门处跑去。八嘎！八嘎呀落！八嘎呀落！井上窜稀顿时暴跳如雷，身体周围甚至有冷冽的寒风卷起。本天皇一世英明，聪明绝顶，为什么生出来的全是傻逼？井上窜稀仰天咆哮了一声。作为一国天皇，他被气成这样，可想而知事情的严重性了。而松本赤蛙那几名十转强者是懵逼的，他们的爪哇国什么时候封了皇太子？什么时候出了一名神级职业？如果这个视频是真的，那他们之前完全是被蒙在鼓里的。至于爪哇国的国民，他们可没想那么多，见到此视频自然兴奋无比，甚至是看到井上袅袅轻松完虐一名龙国八转转职者后，更是欢呼起来。过了几分钟后，井上窜稀深呼吸了一口气，然后双手合十，闭眼，缓缓地说道：“我是一朵白樱花，微风轻轻地抚摸着我，安静，安静。我是一朵白樱花，微风轻轻地抚摸着我，安静，安静。”也不知道井上窜稀念了多少遍，反正已经结冰的木屋并没能消融下去。而此消息也已经在国际网上炸开了锅，只要是关于此消息的视频，热度都极高。在美丽国没有任何行动的情况下，其他的国家当然不会傻傻的去执行什么计划，所以现在看戏是最好的选择。至于美丽国，此时的特莫斯不考普总统正喝着美酒，朝一旁的智慧老者赞许道：“做得不错。”智慧老者勉强的一笑，道：“总统英明，都是总统大人教得好。”特莫斯不考普还挺享受这种马屁的，真是马屁配美酒，一杯又一杯。而在国际网上有大号的转职者，甚至已经开启了现场直播。这个现场直播一出来，那热度更是翻倍。这一边，红日岛上，韩龙的一句好好的，你为什么要在井上尿尿？直接逗笑了在场的所有人。井上袅袅自然知道这句话的意思，瞬间就勃然大怒，抬起戴着机械头套的手指向韩龙道：“韩龙，你可敢与我一战？”话音刚落，韩龙直接就落了下去，毫不犹豫就落在了 PK 领域之内。你这小逼崽子，你都把脸送上门来了，我岂有不打的道理？此时的韩龙一身的金色战甲，背后黑金披风，手持一杆金龙长枪。韩龙身材魁梧挺拔，脸庞俊逸不凡，气势逼人，就这么往那里一站，就能让人望而生畏。特别是韩龙手中的金龙长枪，此时正泛着金光，如果仔细一看的话，韩龙身上的战甲、披风、玉龙头盔都泛着金光。可大家都知道，所有的装备要达到强化10阶段才会发光，所以当井上袅袅见到这一幕的时候，自然觉得有些惊疑，但他和所有的转职者一样，也只是惊疑而已，根本就不会往不可能的方向去想。微微发光而已，也许是什么装备特效，或者是职业本身的某种特性，他们也是见过的。此时此刻，场面氛围顿时变得凝重起来。同样是八转，同样是神级职业，对方甚至比韩龙高了10几级。此时的杨戬大将军、剑灵、陈毅也都站在了一起。剑灵和杨戬大将军都不约而同地看向陈毅，因为他们都知道他是韩龙的贴身保镖，所以陈毅有权利去阻止韩龙是否要应战，也有权利让韩龙上去应战。但看到陈毅没有丝毫的举动，他们自然知道这一战韩龙是打定了。队长，你不担心叔叔吗？铃木忍不住朝韩阳问道。
韩阳双手插胸，一副看好戏的样子，笑道：“我老爸那么牛逼，不用担心。”胡灵儿也跟着笑道：“小杨说的对，叔叔那么牛逼，上次还只是7转，就能一个人干掉爪哇国大半个9转的大祭司军团，这一次一定能把对方的头给拧下来，当球踢。”咦，好残忍！残忍吗？对敌人的仁慈就是对自己的残忍，我们不残忍，他们就会对我们残忍100倍。韩阳给胡灵儿竖起了大拇指，道：“灵儿姐说的对。”胡灵儿闻言高兴的一笑，对于韩阳的夸赞，他心中可是欢喜的很。但韩阳知道，上一次老爸那么牛逼，那是因为得到了自己的全力辅助，还有九魔大人的辅助。这一次，老爸没有任何的辅助状态，不过对面也是一样，这一点倒是不用太担心。让韩阳更放心的是，现在的老爸一身的强势极品装备，在井上尿尿，这么没素质，不打你，打谁？战斗一触即发。井上袅袅一开始就与韩龙拉开了距离，他属于是远程法师类，但对方是近战战士，这一点井上袅袅还是很清楚的。嗡的一声，一只巨型傀儡就出现在了韩龙的面前，足足比韩龙大了好几圈。这只巨型傀儡一出现，就带着强大的压迫感，他双眼冒着红光，抬起巨掌就朝着韩龙拍了下去，速度极快。第114章，这一枪才是真正的毁天灭地。韩龙站在那里，宛如一座巍然不动的小山。这巨大的一掌拍下来，足可以将一名8转转职者拍飞，哪怕你是特殊职业、隐藏职业，装备也不差，那也扛不住。之前那名神棍者就是先例，可韩龙只是举起手中的长枪，就这么举重若轻的给挡下了。砰的一声巨响，巨掌和长枪对撞在一起，迸发出了火花，甚至有一股强大的气流波动爆开，震得 PK 领域的结界都为之一颤。这时韩龙动了，他暴喝一声，直接震开了挡在身前的巨型傀儡。在那瞬间，巨型傀儡被震得明显往后仰了一仰。可还莫等这只巨型傀儡站稳，一杆金龙长枪直接刺穿了他的头颅。在金龙长枪一脚之下，这只巨型傀儡顿时瓦解崩溃，只剩下一颗泛着红光的魔灵之源漂浮在半空。韩龙的动作行如流水，没有一丝的拖沓，金龙长枪爆发出一道刺眼金光后，便狠狠地一砸而下，那颗魔灵之源当场崩溃，消散不见。好！这一幕大快人心，在场的所有转职者纷纷举手叫好。之前那名神棍者被对方拍飞出来后，他们的心情是憋屈的、压抑的、愤怒的。而见到韩龙竟然这么轻易就将他的傀儡给击败了，井上袅袅心中大惊。如果他没看错的话，对方似乎还没有使用技能，只是平 A。心惊之下，井上袅袅再次召唤出了魔灵傀儡，这一次足足有5只魔灵傀儡，样子奇奇怪怪，有的巨大无比，有的小巧精致。眼见着韩龙持枪杀来，井上袅袅身后的机械羽翼猛地一闪，速度极快，无比的灵活。在这个空档之间，那些魔灵傀儡也将韩龙围住了，小巧的速度极快，巨型的则是力量恐怖，有的喷射出了激光能量，有的则是炸弹，甚至是超能弓箭，有的一拳一脚附带着万斤之力。韩龙的速度不算快，他没能全部躲过这些攻击，但这些攻击对他造不成多大的伤害，成伤对韩龙来说也是小菜一碟，反而加快了他愈战愈勇的被动。8转后，韩龙的这个被动可谓是得到了史诗加强，受到的伤害越多，他的全属性加成就会越多，对攻击他的敌人伤害也会成倍的增长。你打我，群攻我，那我的防御力只会越来越高，全部的属性也会得到加成，特别是对敌人造成的伤害会无限叠加。这就是愈战愈勇的神级被动。枪出如龙，只见韩龙大吼了一声，金龙长枪朝着前方狠狠地刺出，顿时就是金光大盛，一条以能量形态出现的金龙朝着前方席卷而去。金龙翻身，卷起一股劲风，带着无比霸道的物理攻击，瞬间就将前面2只魔灵傀儡卷得粉碎。飞龙在天！又是一声大吼，韩龙整个身体随着金龙长枪飞跃而起，还有一条金龙飞绕在韩龙的身边。飞跃到半空后，韩龙倒立而下，金龙长枪直指下方地面。轰！一声巨响，韩龙落地的瞬间宛如一颗陨石砸落，一条金龙更是直冲9天而去。这一击之下，剩下的魔灵傀儡全部被震得粉碎，就连附身的魔灵之源也荡然无存。可还没完，不等井上袅袅做出下一个举动，韩龙的身体就像游龙一般飞跃而至。井上袅袅大惊失色，在紧急关头做出了防御，那双机械羽翼直接包裹住了他。一枪砸下，虽然没能破开井上袅袅的机械羽翼，但却将井上袅袅整个身体给砸得倒飞出去，狠狠地撞在了 PK 领域的结界上。好，打得好！全场再一次爆发出了叫好声。至于那些看直播的，自然是各有各的心情了。落地后的井上袅袅咬牙切齿，
双手猛地一砸在地面，迸发出了黑紫色的光芒，电流窜动。只见井上袅袅背后的机械羽翼狂扇几下后，一只无比巨大的傀儡在黑紫色光芒的凝聚下现身而出。这是一个人形傀儡，手拿一把寒光闪闪的武士刀，身高5米，庞大无比。不仅如此，井上袅袅抬手挥动了几下，便有魔灵之光笼罩住了人形傀儡，这应该是加持辅助的技能。如果说之前那些都只是小怪的话，那这只人形傀儡就是 BOSS 了。面对这只压迫感更恐怖的 BOSS 傀儡，韩龙依旧没有露出丝毫的惊慌之色。韩龙虽是仰着头，但脸上傲气十足，眼中迸发出一股藐视的威势。而这只人形傀儡的动作似乎是与井上袅袅同步的。此时的井上袅袅满脸的愤怒之色，一脚踏出，那只巨型傀儡也跟着一脚踏出，整个 PK 区域顿时一颤。他今日冒着巨大的风险出现在这里，不是来被虐的，他是来证明自己有多强大的。他要拿回属于他的一切，属于他的光。啊！井上袅袅发出了一声愤怒的咆哮，双手呈握刀之势，身体微微下沉，然后举起双手，朝着韩龙狠狠地一劈而下。这一刀卷起了汹涌的能量气流，这一刀蕴含着恐怖的魔灵之力，这一刀黑紫色光芒狂暴带闪电，这一刀有毁天灭地的强大之威。这一刻，全场寂静，只有强大能量爆发出的嘈杂声响。可在这一刀落下之前，也是那一瞬间，韩龙单手持枪扎了一个马步，脚下有一圈圈的气流波动震荡出去。韩龙整个身体仿佛被金光笼罩，无比的刺眼。龙鸣枪，韩龙动了。说时慢那时快，韩龙的身体宛如绷紧的弓弦，一下子往上弹射了出去，迎着这一刀挥出了他的这一枪。轰！咔！有什么东西断了。当所有人看到人形傀儡手中的巨大武士刀断裂破碎的瞬间，韩龙金光耀眼，手中的长枪狠狠地朝着人形傀儡的头部砸了下去。在砸下去的同时，所有人都看到了那无数重叠在一起的枪影，每一道枪影都宛如一条条的金光，发出了震耳欲聋的龙鸣声，直冲九霄而上。在所有人的目光中，甚至是全世界的目光中，这一枪才是真正的毁天灭地之威。一枪砸下，人形傀儡层层断裂、破碎、消散。第115章，太他妈的不要脸了。然而，这一枪之威并没有结束，让人眼花缭乱的枪影伴随着龙吟之声，还有一道庞大的金龙虚影飞卷而起，朝着有些失神的井上袅袅轰然砸下。咔的一声脆响之后，井上袅袅的身体仿佛瞬间石化，从头顶开始，一道裂痕蔓延而下，一直蔓延到裆部，然后一分为二，井上袅袅的身体就像一个雕像一样砸在地上粉碎开来。而就在下一秒，另一个井上袅袅出现在不远处，这一枪直接打出了井上袅袅的被动。当受到致命一击时，本体会幻化出傀儡替身，替本体挡下致命一击，本体会被转移到10米之外。此时的井上袅袅一脸不可置信地看着韩龙，然后指着韩龙惊道：你一身都是强势阶段的装备，这怎么可能？怎么可能？因为查看对方的装备属性是需要对方同意的，除非你有查探的极品道具或天赋，又或者实力比对方高出很多，才能毫无阻碍地查看对方的装备属性。所以一开始井上袅袅并不知道，也不相信韩龙竟然真的是一身强10阶段的极品装备。当井上袅袅的这句话说出来，全场哗然一片，还有全世界通过直播视频观看的所有转职者，此时也都是一脸的震惊。开你姥姥的玩笑，仅仅8转阶段，一身的强10阶段装备，哪怕是10转强者，努力了许多年也搞不出一身的强10装备。就比如剑灵，在场的陈毅和杨戬大将军也不知道韩龙一身的强10装备，自然也是震惊无比。当初韩阳和剑灵将此事告诉江明国座时，在场的只有龙战大人、九魔大人、剑灵、韩龙，而江明国座为了长远的发展考虑，并没有将这个消息告诉龙国其他的10转强者，设为了最高机密。一是因为哪怕是龙国在10转强者中，也可能有心怀不轨之人，这个消息越少人知道越好。二是就算将这个消息告诉了龙国所有的10转强者，让韩龙帮他们都将装备提升到10阶段，这样一来必定会引起其他国家的注意，特别是美丽国。所以只有当韩阳达到10转后，再将这个消息告诉龙国的其他10转强者，才是最稳妥的。小逼崽子，恭喜你，猜对了。韩龙嘴角一歪，露出了一抹自傲的微笑。可这句话一出，宛如一颗核弹一般，直接就引爆了。他承认了，他竟然承认了8转阶段一身强10的极品装备，这也让韩阳猜对了。老爸这样走出去，真的会吓死人的。而目光呆滞的井上袅袅已经说不出话来了。他本以为自己的传说级武器强到了9阶段，
足可以在八拽中横扫一切，哪怕是龙国的这位神级强者，他也有绝对的信心打败对方。可强9阶段和强10阶段是一个巨大的分水岭，属性差距极大。这一战打下来，也让井上袅袅意识到，就算对方不是一身强势装备，自己也根本打不过对方。这位神龙战士太强了！战斗还没结束呢。此时的韩龙大喝一声，持枪指向井上袅袅。这一声大喝把失神的井上袅袅惊醒过来。可他刚刚惊醒过来，就看到对方喊了一声神龙摆尾。只见韩龙双手持枪在自己的腰间一绕，来了一个帅到掉渣的转身。金龙长枪朝着井上袅袅一挥，一道金芒瞬间将井上袅袅淹没下去，而金芒幻化出的一条巨大的金龙尾巴狠狠的一摆，啪的一声，井上袅袅整个身体被金龙尾巴给扫飞出去。当井上袅袅被传送出 PK 领域后，狼狈的倒飞而去。龙国的神棍者有人接，可井上袅袅没人接，甚至在他掉落的位置上，龙国的转职者还让出了一小块地方，让井上袅袅摔落而下。噗的一声，井上袅袅摔了一个狗啃屎，掀起了一阵的沙尘。好，好，好！此时全场拍手叫好，韩龙赢了，他们的龙国神级职业神龙战士韩龙大人赢了。一开始的井上袅袅有多威风，多大的气势，现在就有多狼狈，多不堪。这一幕发生后，重新捡起手机观看直播的井上窜稀再一次将手机砸在了地上。这一次，这个手机摔得稀碎，只能换一个新的了。而在木屋内，爪哇国所有的10转强者都聚集在了外面，都在等待着井上窜稀下达命令。加上松本赤蛙，一共5名10转强者在外面等候。这个逆子，这个傻逼，玩女优的时候看你挺能憋的，怎么一到这种事情上就憋不住了？该死，真该死！井上窜稀再一次暴跳如雷。这件事情的发生，能影响到的东西可就多了。这一次井上袅袅输了，也许并不是坏事，但龙国之事再起一浪是必然的了。也只有井上窜稀这么能忍了。井上袅袅输了，意味着实力不如龙国的神级职业，那美丽国的专注力应该全部放在龙国身上才对，他的这个儿子也许还能逃过一劫。这般想着，井上窜稀大步走出了木屋。可外面的松本赤蛙几人还在看着红日岛的直播视频。随我一起去红日岛，带回这个逆子。他知道只有自己亲自出面才有可能带回这个逆子了，否则以龙国的强硬态度，指不定这个逆子要吃大亏，爪哇国也会跟着再吃一次大亏。天皇大人，等一下，这还没完呢。松本赤蛙将自己的手机递到了井上窜稀的面前。直播画面中，井上袅袅头发凌乱，无比狼狈地站了起来，然后又跃上了岩石之上。我不服！井上袅袅朝着众人嘶吼了一声，他心中愤恨，这光为什么还没有打在他身上？然后他将目光锁定在了韩阳身上，他也是看过龙国举办的青年交流大会的，也看过在吊吊岛上发生的事情。你，没错，说的就是你！井上袅袅有些癫狂地指向韩阳，出来！没错，就是你！你给我出来！你可敢与我一战？此话一出，全场的龙国转职者马上就对井上袅袅口吐芬芳，满嘴的国粹。太他妈的不要脸了！一个8转的神级职业，竟然要找一个6转的转职者单挑。第116章，为什么笼罩我的还是黑暗？此时的韩阳微微一愣，倒是有些意外，对方这是气急败坏了，脑子已经不清醒了。这个阳痿早泄的小细狗太不要脸了，小杨，你别理他。此话一出，韩阳、刘若冰、赵小西、铃木、剑灵、陈毅、杨戬大将军竟然同时扭头看向胡灵儿。韩阳了一声，问道：“灵儿姐，你怎么知道对方阳痿早泄的？”胡灵儿气道：“你看他瘦骨如柴的，脸上一点阳气都没有，一看就知道。”话说到一半，胡灵儿才意识到好像有什么不对，然后小脸唰的一下就红了，马上躲到了韩阳的身后。此时的韩龙却是抬枪对准了井上袅袅，喝道：“你个小逼崽子的，连老子都打不过，还想和我儿子 PK？ 我儿子可比老子牛逼多了！”此话一出，所有人都露出了意外之色，他们万万没想到韩龙会说出这样的话来。而韩阳却是走了出去，朝着井上袅袅喊道：“与你一战，有何不敢？”话音刚落，剑灵马上就走到了韩阳身边，提醒道：“小杨，别冲动，你们双方的等级差距太大了。”“对啊，韩阳，莫要冲动，这王八羔子交给你老爸就可以了。”一旁的杨戬大将军也劝阻道：“小杨，你在下面看老爸表演就行，这玩意太弱了，用不着你出手。”岩石之上的韩龙也朝韩阳说出了劝阻之话，可韩阳却是自信的笑了笑，道：“你们放心吧，没有把握的事我是不会做的，既然他都说出口了，我不把他打到自闭，怎么振奋人心？”说完，韩阳脚下一点，
直接就跃上了岩石之上。这一举动看得众人心中惊讶，可眼中却是敬佩之色。不愧是龙国双龙，有血性，还有足够强大的实力，这怎能让人不欢喜、不自豪？虽然大家都知道 PK 输了之后不会真的死掉，可输了的话，怎么说都是不好看的。对面的井上袅袅也没想到对方竟然会答应他的挑战，显然是有些懵逼的。6转唯一职业对战8转神级职业，自己还拥有传说极强9阶段的武器，这怎么打？井上袅袅这般想着，既然对方敢应战，那就好好的虐他一次。老爸打不过，我还打不过儿子。老爸，你带的路很平坦，我走得很舒服。韩阳走到韩龙身边，轻声说了一句。他和韩龙一样的身高，只是身材修长，在韩龙身边自然显得瘦小了一些。韩龙闻言，给韩阳竖起了一个大拇指，道：“小杨，好样的！”说完，韩龙转身朝着陈毅等人的位置跃了下去。这一刻，直播视频的热度正在持续的升高，而有幸在现场的这些转职者，此时既紧张又期待地看着岩石之上，他们目不转睛，生怕错过了某个细节。6转唯一职业暗幕 vs 8转神级职业魔灵傀儡师，虽然都是无比强大的职业，可等级太过悬殊，他们龙国的这位韩阳队长是否能继续给他们创造奇迹呢？期待，无比的期待！因为在场的某些转职者进行了现场直播，从韩龙对战井上袅袅开始，就已经成为了全世界的瞩目焦点。全世界的聚光灯再一次打在了这个舞台之上，可最终灯光会聚集在谁的身上？也许哪怕龙国的这位韩阳队长惜败了，聚光灯也不会打在井上袅袅身上。都知道爪哇国不要脸，没想到每次都将自己的脸放在地上反复摩擦，还真是喜闻乐见。岩石之上，韩阳和井上袅袅对峙而望，而当韩阳拿出无极魔杖后，井上袅袅微微一怔，发光的武器，开你奶奶个腿的玩笑！难道这个6转的暗幕拿的也是强10阶段的武器？不，绝对不可能！不管是谁，只有达到7转，装备上7转的装备才能进行强化等等，7转之下绝对不可能对装备进行强化的。想通了这一点，井上袅袅才松了一口气。不过转念一想，又觉得不对，自己面对的只是一个6转的转职者，哪怕是唯一职业，自己也没有理由害怕才对。可为什么自己在与对方对视时会感到一股压迫感呢？今天真是见鬼了！喂，井上袅袅，你还不出手？在等被动冷却吗？韩阳举起无极魔杖挑衅道。井上袅袅闻言咬了咬牙，那股愤懑之气再次升起。他确实是在等被动冷却好，只差几秒钟的时间了。既然你这么急，那我就成全你，让你输个痛快！井上袅袅暴喝一声，抬起机械手套狠狠的一挥，一股魔灵之力带出一声破空声。下一秒，一只巨大的魔灵傀儡便出现在了韩阳的面前。韩阳露出了一抹邪魅的微笑，不慌不忙的一挥无极魔杖。就在那一瞬间，井上袅袅猛地感觉到了某种诡异的力量正在侵袭他的全身，而且他的世界陷入了黑暗，四周黑蒙蒙的。这一幕的出现，在黑暗领域中和在外面看到的场景是不一样的。在外面观看的众人只看到一个黑色的光罩将二人笼罩在内，透过黑色光罩看进去，里面仿佛是黑白色的。不对，我的属性！井上袅袅再一次大惊失色起来。可等韩阳使出暗星诅咒后，井上袅袅整个人仿佛被抽了魂似的，瞬间像一只蔫了的茄子一样难看。这是什么技能？为什么会这样？井上袅袅一脸的不可置信。可韩阳没有回答他。要知道，井上袅袅付出了很大的代价才暴露在全世界面前，他来到这里要的是什么？很简单，他要的就是本属于他的光。可为什么他看不到光？迎接他的还是黑暗？老天爷，你在玩我！井上袅袅愤怒地咆哮一声。可在外面观看的众人却不知道在这个 PK 领域内发生了什么，也只有剑灵几个10转强者才看出了门道。韩阳施展出来的分明也是一个领域世界，至于这个领域有什么作用，他们就不知道了。不对，你再怎么削弱我的属性，我依旧是一名8转的神级职业，你依然不是我的对手。韩阳，受死吧！井上袅袅想通后仰天狂笑几声，机械手套一挥，站在韩阳面前的那只魔灵傀儡抬起了巨脚，朝着韩阳狠狠地踩了下去。第117章，不是爪哇国太弱，而是龙国太强了。这一脚之威卷起了狂暴的魔灵之力，看得众人心惊胆战。狐狸儿更是惊得踮起来脚尖，差点喊出声来。可就在下一瞬，韩阳只是简单的一挥手中的无极魔杖，一股更加狂暴的暗元素力量凭空出现。暗星狂暴，这是吟唱技能，但韩阳早就提前吟唱好了，所以当这只魔灵傀儡就要一脚踩到他的头顶时，一股暗元素力量在上空凭空落下，仿佛在那黑暗的虚空中一跃而出。轰隆隆，一声惊天动地的爆炸声响起，
刺眼的黑芒将整个 PK 领域都给淹没了下去。当暗元素力量波动消散后，韩阳安然无恙地站在原处，而在他的面前，那只巨大的魔灵傀儡已然碎了一地。好，好！见到这一幕，众人震惊过后，再次发出了叫好声。6转打8转，还是以秒杀的方式结束了对方的魔灵傀儡，这简直不要太震撼。而此时的韩阳专注于战斗中，外面的一切早被他屏蔽掉了。暗之恶魔，韩阳再次一挥无极魔杖，一缕黑光宛如一条小蛇一般，速度诡异至极，眨眼间就钻入了井上袅袅的身体中。此时的井上袅袅被打得一脸懵逼，身心早已被震撼所占据。而暗之恶魔却是精神攻击的技能，井上袅袅在这种状态下，心神崩溃下，他没有丝毫的反抗能力，所以仅仅是一瞬之间，井上袅袅的双眼顿时变得空洞起来，他已经陷入了失神状态。这种失神状态可比被沉默恐怖多了，被沉默只是无法动弹，无法使用技能，但也仅仅是几秒钟的时间，自身的所有属性都还能起到效果，也能使用道具等等的物品进行防御攻击。可如果是失神状态，那你就和一个傻子没什么两样，任人摆布。看到井上袅袅这般状态，韩阳也不再使用攻击技能，只是挥出法杖进行平 A。 他现在的攻击技能只有一个，大多都是辅助性控制类的技能，这一点韩阳肯定要再去想办法获得更多的攻击技能的。一下两下，仅仅是平 A 而已，打在井上袅袅身上却剧痛无比。要知道韩阳现在拥有的暗魔法攻击简直不要太恐怖，加上黑暗领域的加成和削弱对方的加成，这平 A 却打出了技能一般的恐怖伤害。仅仅是3下平 A， 井上袅袅就被打出了被动。当井上袅袅的身体变得僵硬后，马上寸寸碎裂倒下。而韩阳再一次提前吟唱起了暗星狂暴技能，以精准的预判释放在了10米外的一个地方。当井上袅袅的本体刚刚出现，就是那么一瞬间，井上袅袅就感觉自己被雷劈了一样难受，脑子一阵剧痛，全身剧烈的一麻，然后就失去了知觉。也是那一刻，因为井上袅袅连输2场，这个 PK 领域自行解除了。当井上袅袅恢复过来后，他依旧站在岩石之上，只是一阵凉凉的海风吹过，吹得他浑身打了一个哆嗦。他输了，他将自己的脸扔进了粪坑里，自己以8转神级职业的实力去叫嚣一名6转唯一职业，本以为自己可以轻松的虐杀对方，可万万没想到他输了，他的脸在粪坑里被一群蛆分食得一干二净。而当众人看到韩阳打赢后，接连的震撼使他们麻木了，回过神后，这才响起了欢呼声、叫好声。龙国的这对双龙再一次振奋龙国之心。下面的剑灵双手插胸，不自觉地发出了一声轻笑，这是开心的笑声。在一旁的狐狸儿有些惊异地扭头看向身边的剑灵，问道：剑灵大人，你刚才笑了？剑灵被问得一愣，有些尴尬，还好他的脸隐藏在黑帽之下，所以他马上故装镇定地说道：没有，你听错了。哦？狐狸儿疑惑地挠了挠头，随之也不再理会，朝着岩石之上的韩阳兴奋地挥手。这一边爪哇国，刚才的井上窜稀是拿着松本赤蛙的手机观看直播的。当他看到井上袅袅被一名6转唯一职业完虐后，他的脸铁青一片，比猪肝色还难看。逆子，这个逆子！井上窜稀暴怒之下，举起手中的手机。天皇大人，住手啊！那是我的手机！话音刚落，便是啪的一声，松本赤蛙的手机被摔得粉碎，是很碎很碎的那种。见此一幕，松本赤蛙一脸的欲哭无泪之色。和我去把这个逆子带回来！井上窜稀拳头一握，一股寒气直冒而上，然后脚下一踩，结冰的地面啪的一声轰然碎裂。紧接着，井上窜稀的身体宛如一枚火箭一样冲天而去。松本赤蛙几名10转强者互相对视了一眼，均是无奈之色，只能跟了上去。真所谓伴君如伴虎，他们虽是爪哇国的10转强者，有着绝对高的身份地位，但在井上窜稀面前，他们也只能听从命令。万一犯了什么大错，惹怒了这位天皇大人，让他们切腹自尽，那也是有可能的。当然，他们不是不爱国，只是看得比井上窜稀要清楚，他们也想战胜龙国，扳倒美丽国，可他们现在拥有的实力不允许啊。另一边，龙国的友国大姬国，威古斯此时面带笑容，看向面前的一位中年男子，笑道：姬皇大人，我的选择没有错吧？姬皇大人一身的花红长袍，皮肤却是黝黑黝黑的，眉宇之间透着一股王者气质。他自然知道威古斯说的是什么。之前威古斯在美丽国总统面前选择了站队，站到了龙国这一边。只是这位姬皇大人没有回答威古斯的话，保持了沉默。美丽国这边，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的脸上没有笑容，红酒也不喝了。一旁的智慧老者摇了摇头，道：这爪哇国的神级职业是什么鬼？这也太弱了吧，连一名6转的唯一职业都打不过，还毫无还手之力，就这样被完虐了。
特么斯不考普总统也跟着摇了摇头，却是说道：“你错了，不是爪哇国的神级职业太弱了，而是龙国的这一门双龙太强了。”第118章。那看好了，这才叫打脸。智慧老者何尝不知道是龙国的那一门双龙太强了，只是他不想承认而已。这热豆腐本来是想让爪哇国替他们去吹一吹的，现在倒好，爪哇国不用嘴吹，用屁股吹的。这一边，红日岛被冷风吹清醒后的井上袅袅，他目瞪口呆地望着韩阳手中的无极魔杖。他虽然无法查看对方的武器属性，可他却意识到对方的这把武器是多么的恐怖。你拿的是强势阶段的神级武器，这不可能，不可能的！你明明才6转。井上袅袅刚刚清醒的脑袋一下子又迷糊了，可井上袅袅的这2句话却在国际网的直播视频中掀起了滔天巨浪。神级武器不是重点，重点是强势阶段的武器。6转，拿强势阶段的武器，是我疯了还是世界疯了？从游戏融合现实到现在，从未见过7转以下的转职者可以穿戴强化后的装备武器。韩阳挥了挥手中散发着黑芒的无极魔杖，道：“恭喜你，你猜对了，我拿的正是强势阶段的神级武器。”此话一出，滔天巨浪直接升级到了恐怖的海啸，一下子就将众人淹没下去。韩阳既然拿了出来，面对全世界的目光，他干脆大大方方的承认，要震惊就震惊到底吧。这把神级武器的唯一特性就是不用达到7转就可以进行强化。怎么，你很惊讶吗？韩阳微笑的看着井上袅袅，可韩阳的这个笑容对井上袅袅来说，仿佛是一只恶魔一样在对他微笑。井上袅袅的身体一软，无力的往后退了一步，差一点就瘫坐了下去。这一次，他被打击的体无完肤。光呢？本属于我的光呢？为何不照在我的身上？为何我冲破一切阻碍后，迎接我的还是黑暗？井上袅袅笑了，笑得无比的苦涩。下面的韩龙却是笑得很灿烂，还有一些意外。他之前说自己的儿子比自己还牛逼，其实是在维护韩阳，可没想到这小子竟然真的比自己还牛逼。老子只是吹了个牛逼，万万没想到成真了。至于陈毅和杨戬大将军，他们在震惊的同时，也在暗暗揣摩，这江民国作可真是大手笔啊！这得动用多少的资源，才能让韩龙拥有一身的强势装备，还让韩阳也拥有一件强势阶段的武器。他们却不知，这其实都是韩阳一人的手笔罢了，动用到国库资源的部分并不是很多。至于铃木几人，作为韩阳的固定队友，他们此时的心情可谓是一波三折，起起伏伏。当然，兴奋还是占了大部分的。能有这么一个牛逼的队长带他们，那他们以后能差到哪里去？这时，韩阳突然扭头朝下方的狐狸儿看去，微笑的朝他勾了勾手。狐狸儿一愣，指了指自己，意思是确定是在叫我吗？韩阳点点头，没错，叫的就是你。狐狸儿心中有些小欢喜，却不知道韩阳叫他上去做什么。此时的狐狸儿虽然还未能御空飞行，但真火法师也不是盖的，短距离的腾空飞行技能还是有的。小杨，狐狸儿开心地站到了韩阳的身边。韩阳指了指对面的井上袅袅，道：“这混蛋之前是不是骂我老爸是缩头乌龟来着？”狐狸儿顿了一下，然后有些怒气地点了点头，道：“是的，没错。”这时，韩龙也跃上了岩石，来到了2人的身边。韩阳看向韩龙，然后又对狐狸儿说道：“那你想不想替韩叔叔出口气？”狐狸儿闻言有点不明所以。啊，替叔叔出气？你们这对父子每个都把那井上袅袅虐了一遍，这不是已经出气了吗？难道还不够？会不会过分了一些？一旁的韩龙也不明白韩阳的意思，但没有开口问。可是我打不过这个井上袅袅啊！狐狸儿有些尴尬地说道。韩阳微微一笑，道：“没事的，他现在魂都没了，你就过去给他一巴掌就行了。”给他一巴掌？狐狸儿其实是一个很聪明的女孩子，可她现在确实猜不到韩阳要做什么。但狐狸儿知道，韩阳肯定不会害他的。这什么狗屁爪哇国的皇太子，擅闯我龙国的红日岛，还出口辱骂韩叔叔，挑衅我龙国双龙，确实可恶。想到这，狐狸儿一咬银牙，道：“好，我这就去。”说完，狐狸儿直接朝对面的井上袅袅走去。在众目睽睽之下，在全世界的直播视频中，狐狸儿就这么走到井上袅袅的面前，然后扬起玉手，狠狠甩了井上袅袅一个耳光。啪！一声响亮的脆响，打得井上袅袅再一次懵逼了。不仅是井上袅袅懵逼，就连目睹这一幕的所有人都有些惊愕起来。这一巴掌打的可不仅仅是井上袅袅那么简单，打的可是整个爪哇国。你是什么狗屁爪哇国皇太子？神级职业，想在我龙国地盘装逼打脸？而狐狸儿的这一个举动，就是在告诉你们，那你们看好了，这才是真正的打脸。就问你们，这一声打脸够不够响亮？而就在下一刻，
空中突然传来一声鸟叫声，吧嗒一声，井上袅袅感觉自己的头上落下了什么东西，他伸手摸了摸，拿下来一看，这竟然是一坨鸟屎。井上袅袅整个人傻掉了，今天出门之前为什么不看一下黄历，找个占卜师补上一卦也好啊。可这还没完，井上袅袅突然感觉自己站着的位置突然的一倾斜，然后只有井上袅袅站着的位置发生了岩石破裂，井上袅袅根本反应不过来，整个人随着坍塌的岩石摔了下去。这还吓得狐狸儿赶忙退了一步，捂住有些惊讶的小嘴，暗想什么情况？我的这一巴掌威力这么大的吗？看着混在岩石碎渣中的井上袅袅，那下场简直凄惨无比。见此一幕，韩阳嘴角微微上扬，他猜的没错，狐狸儿没神附体，这一怒之下打出去的巴掌接触到了井上袅袅，那井上袅袅的下场可想而知了。只是鸟屎和岩石坍塌，这已经算是最轻的下场了。可不等众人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时，红日岛的上空突然光芒闪动，有几道身影急速飞来。我来拿人，挡我者死！第119章，天皇来了，也不给面子。此声音回荡在整个红日岛的上空，一股寒气也随之落下，让得红日岛的天气骤变，一下子降至0度以下。这个声音掺杂着滔天怒意，若是真的有人敢出来阻拦，对方似乎真的会大开杀戒一般。躺在碎石堆里的井上袅袅此时灰头土脸，他一听到这个声音，浑身打了个哆嗦，然后猛地起身朝天空望去。很快，井上窜西御空而来，出现在了众人的视线当中，在他身后还跟着5名10转强者。除了那几个9转大军团没有出动，爪哇国这次算是一大半的国力都出动了。全程打开手机进行现场直播的转职者纷纷举起手机对准了上空。此时的井上窜西虽然很愤怒，但对于这些举起手机的转职者却无可奈何。这时，坐镇红日岛的杨戬大将军第一时间打开了红日岛的防护结界。说来有些讽刺，这红日岛的防护结界之前可是爪哇国花费了重金打造出来的，现在倒好，这防护的对象竟然成为了爪哇国。与此同时，剑灵和陈毅已经走到了杨戬大将军的身边，并肩而战。他们3人互相对视了一眼后，齐齐的升空而起，与井上窜西6人对峙在了一起。剑灵手持散发着青光的青元剑，一身黑袍显得有些神秘，肩头蹲着一只小黑猫。杨戬大将军不用多说，一身的黑金铠甲，手持方天画戟，身边站着一只威武雄壮的大黑狗。至于陈毅，他此时还穿着一身的秘术职业装，看着还有一股制服诱惑的感觉。但陈毅的肩头已经扛着一柄大刀，这把大刀虽然没有强势阶段，但刀身依旧有微光流动，在他身边还飞舞着一只迷你小鹿。见到这一幕，韩阳倒是有些诧异，他没见过陈秘书出手，没想到这看似文静的陈秘书还是一位大刀妹子，这反差有点大呀。看来老爸平时和陈秘书相处时还得处处小心，正所谓女人的脾气说变就变，指不定下一秒你的脖子上就架着一柄大刀了。我来拿人，你们3个想拦我？井上窜西的语气冰冷，一股不怒自威的气势已经爆发出来。作为异国天皇，他在美丽国那里得低声下气，在龙国这边想要硬气却硬不起来。如今龙国的国座不在这里，面对龙国的3名10转强者，他还硬不起来吗？杨戬大将军握紧手中的方天画戟，语气不卑不亢道：此人擅闯我龙国红日岛，还出言挑衅侮辱我龙国的韩龙大人，就凭你一句话，说拿人就拿人。井上窜西闻言脸上阴沉似水，特别是听到那句擅闯我龙国红日岛，他心中的那一股怒火腾的一下就冒了出来。今日这人我是拿定了，你们3个若是想阻拦，可以试一试。井上袅袅的声音再次回荡在红日岛的上空，而红日岛的气温越来越冷了，甚至在红日岛的岸边已经有冰块结成。井上窜西虽然不是神级职业，可却是伪神级职业，也就是说他的职业强弱程度是堪比真正的神级职业的。一个是职业上的压制，一个是装备上的压制，一个是技能经验上的压制，一个是宠物上的压制。所以哪怕杨戬大将军3人在10转强者中是佼佼者，可在面对异国天皇之时，他们无论如何也打不过的。但明知打不过，他们3人却没有丝毫的退缩。此时杨戬大将军一挥手，身后便有上千名黑旗军御空而来，个个都是9转高手。他们每一个人都身披黑金铠甲，手持长枪，武器装备精良，往那里一站，压迫感十足。这可是龙国的黑旗军，在世界战场上可是出了名的强悍。井上窜西，我说了，此人擅闯我龙国红日岛，出言侮辱挑衅我龙国双龙，不是你一句话就能带走的。此话一出，井上窜西的脸色异常的难看。他岂能听不出来，对方的意思很明了，就算你是异国天皇，你亲自到此想要带走你们的皇太子，不好意思，我龙国不给你这个面子。想带走这个人可以，但你爪哇国总得有所表示。就像之前的吊吊岛事件一样，龙国威严可是你爪哇国想挑战就挑战的，既然挑战失败了，那你就得付出代价。
至于要付出什么代价，就看你爪哇国的诚意如何了。井上窜息深呼吸了一口气，手中凭空出现了一个白蓝色的法杖，正散发着让人窒息的寒气和蓝光。下方，韩龙紧握着手中的金龙长枪，他仰着头，一脸的愤怒之色。但他知道，这个战场不属于他，他还没有资格踏入这个战场中。他只是心中着急，也有些恼怒自己成长得太慢。若是自己现在已经达到了10转，哪怕对方是一国天皇又如何？老子照样一枪给他撂倒了。这时，韩阳拍了拍韩龙的肩膀，道：“老爸，别急，这个战场离我们并不远，到时候我们并肩而战，让这个世界因为我们而颤抖。”韩龙闻言哈哈一笑，心情好了几分，道：“小杨，有你在我身后辅助，哪怕是神来了，老子也能把他的头拧下来当球踢。还有我也要和你们一起并肩作战。”一旁的狐狸儿捏紧了拳头，一点也不畏战。韩龙又是哈哈一笑，道：“好，到时候我们一家子，嘿嘿，不对，我们3个一起征战沙场，杀他个痛快。”完蛋，韩龙还是嘴瓢了，没能收住。这听得狐狸儿一阵的面红耳赤，都不敢抬头看韩阳了。而就在这时，上空传来了井上窜息的暴喝声。既然这样，那就没什么好说的了。这一声响彻天际，在场的所有转职者，还有守在视频前观看直播的众人，顿时变得紧张起来。异国天皇出手的机会可不多，此次红日岛事件的热度再次升高。有的抱着看热闹的心态，有的则是真的在紧张，有的是巴不得爪哇国和龙国干起来，有的还希望这时候美丽国赶紧出面横插一脚，那就更精彩了。可惜人家美丽国又不是傻子。第120章燃起来了。忽然之间，上空风云涌动，竟是下起了冰雹。拳头大的冰雹自高空中鱼跃而下，天空一下子变得阴沉起来。就连凌空在井上窜息后的松本赤蛙等人都有些心惊起来。这等天地异象的出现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们这位天皇大人真的怒了，而且这种怒气早已积满溢出了，如今一朝爆发，便是一发不可收拾。一是来自美丽国的压迫，二是来自各个小国的虎视眈眈，三是来自迅速崛起的龙国打击，四是他隐藏了这么久的神级职业，如今暴露在了全世界的目光之下，五是他引以为傲的皇太子神级职业，如今被龙国虐得体无完肤。这种憋屈，这种愤怒，早已经达到了顶点。哪怕他是一国天皇，他身后还有千万子民，但此时他的血性也被激发了出来，冲动已是难免的了。只见井上窜息举起了手中的法杖，在场的每个转职者仿佛听到了破冰的声音。下一秒，一个白光形成的阵法图出现在井上窜息的面前，覆盖了红日岛大半个天空。杨戬大将军和剑灵二女对视了一眼，马上默契地下沉了10几米，落入了红日岛的结界之内。结战阵，杨戬大将军举起手中的方天画戟，一声令下，上千名黑旗军也跟着下沉进了结界内。嚯！上千名黑旗军发出了整齐的喊声，这声音浑厚有力，让人听了一阵的热血沸腾。随着黑旗军列阵展开，铠甲哗哗作响，他们高举手中长枪，顿时在红日岛的结界上形成了一道金光屏障。这也仅仅过去了10秒钟不到的时间，随着上空的白光与蓝光的交织闪动，那个偌大的冰封阵法已经有无数的蓝光冰锥落下。这是一个范围极大的群攻技能，那些蓝光冰锥蕴含的魔法攻击力是相当恐怖的，而且这其中还蕴含了一名天皇的滔天怒火，这威力可想而知了。啪啪啪啪啪，仅仅是接触不到3秒钟的时间，红日岛的防护结界竟然直接崩溃消散，只剩下黑旗军结下的战阵防御护罩。可在面对井上窜息的愤怒一击，黑旗军的防御护罩哪怕再强，在这一刻也显得弱了一些，毕竟这也不属于黑旗军的战场。这时杨戬大将军和剑灵二女也动了，一杆方天画戟朝着前方一刺，金芒一闪，3道金光闪电般的朝着那个巨大的冰封阵法图射去。剑灵一个转身，手中的青元剑脱手射出，以1化2，以2化4，幻化的速度极其恐怖，青光小剑顿时变得密密麻麻起来，组成了一个剑阵，覆盖在了黑旗军的金光护罩之上。砰砰砰，爆炸声接连响起，频率越来越快。这时陈秘书将扛在肩膀的大刀拿了下来，他一步跨出，凌空而立，手中的大刀也不知道有多重，只见他有些费力地朝上空狠狠地一劈而下，一道如弯月的巨大刀光以势不可挡的气势冲去。这一刀有力劈华山之威能，蓝光冰锥落在这一道刀光之上，全部消融不见，和杨戬大将军的那3道金光一样。可当二者的攻击打在那冰封阵法图上后，那阵法图只是剧烈的震颤了一下，发出一声嗡鸣，并没有因此被打散。也在这时，在井上窜息身后的一名10转大祭司挥动了手中的法杖，瞬间给井上窜息加持了好几个辅助状态。一时间，井上窜息的战斗力得到了大幅度的提升。在下面的韩阳见到这一幕，
一咬牙，想要挥动无极魔杖给剑灵姐姐他们加持辅助，可发现距离太远，但他如今没有达到七转，没有御空飞行的能力。眼见着剑灵的剑阵护盾层层碎裂，这样下去的话，他们败下阵来是迟早的事。不愧是一国天皇，该有的实力还是有的。而就在这时，在天空远处有3道长虹急速飞来。就在剑灵的剑阵护盾轰然崩溃之时，一道黑白之光悄无声息地出现，然后一个庞大的八卦阵图凭空出现在黑旗军的金光护罩上面。这个八卦阵图一边白一边黑，中间各有一点，正在缓慢地旋转，散发着耀眼的黑白之光。当无数的蓝光冰锥砸在八卦阵图上时，这些蓝光冰锥并没有爆炸消散，而是突然被卸力了一般，随着八卦阵图的旋转而旋转。当蓝光冰锥聚在八卦阵图上越来越多越来越多，下一刻，这些蓝光冰锥突然发生了扭转，朝着原来落下的方向急速地回射过去。砰砰砰砰砰，无数的蓝光冰锥碰撞在一起，发生了爆炸，在这天空中绽放出了七彩光芒，仿佛整片天空在放着烟花一般绚丽。见此一幕，井上窜息眉头一皱，他已经知道是谁来了。而仅仅几秒钟的时间，八卦阵图发挥出来的力量已经超过了他的冰封阵图，如果再不撤去冰封阵图，一定会被反击的力量给轰破。可当井上窜息想要挥动法杖的时候，在他们的头顶上空突然金光大盛，一块巨大无比的玉玺正闪烁着刺眼的金光，朝着他们一压而下。这才是真正的压迫感。巨大的金光玉玺甚至有一种遮天蔽日的威势，一股阴影顿时将井上窜息6人笼罩下去。见此一幕，井上窜息6人的脸色唰的一下就白了。危急一刻，6人瞬发防护技能，而金光玉玺却无情地朝6人一砸而下。这一砸之威惊天动地，本阴沉的天空，本乌云密布的天空顿时变得晴朗起来，日光重新照耀大地。轰隆隆，一声巨响响彻天地，甚至整座红日岛都颤动不已，本就不平静的海面上更是掀起了巨浪。当金光玉玺逐渐变小，一切力量波动消散后，那金光玉玺变得像拳头那般大小，缓缓地朝着不远处的一人飞去。这人一身中衣正装，正气凛然，一股真正的王者气势瞬间镇住全场。是国座，是国座，是江国座，江国座来了！认出来人的众人纷纷兴奋地呐喊起来，欢呼起来。这一刻仿佛燃起来了。第121章国王亲临，气场全开。拳头大的玉玺散发着金光，甚至还有火焰在燃烧，此时正缓缓地漂浮在国统的面前，看着神圣而强大。这一刻，红日岛的气温已经恢复正常，所有结冰的地方也迅速消融下去，龙国的国民也无比的振奋。而在国统的身边，九魔大人还是一身的白色素衣，龙战大人依旧是黄金战甲，披风随风飘起。他们2人都没有出手，只是静静在凌空而立在国统的左右两边。这等架势，这等气场，已是让人望而生畏。这国家国统出手的机会可不多，除非双方升级到了国战，这国家国统才会在战场中大打出手。所以国际网上更是沸腾一片，各种精品评论层出不穷。特别是龙国的国统，在世人面前出手的次数还真的不多，且每一次出手都比上一次要强大许多。这龙国真的要崛起了吗？作为世界第一强国的美丽国，真的会坐视不管，眼睁睁地看着龙国超过他们吗？不远处被金光玉玺狠狠地一砸之后，井上窜息6人虽然看似安然无恙，可脸色自然是难看无比。明眼人都能看出来，这一战爪哇国又输了。井上窜息有些愤怒地望向龙国国统，却闭口不言。龙国国统却是一脸的淡然之色，他伸出手朝着下方轻轻地招了招手。看到这个动作，在红日岛的所有转职者马上很默契地安静下来，因为他们都知道接下来国统要说话了。正是这时，杨戬大将军带着上千的黑旗军腾空而去，剑灵和陈毅也紧跟而上。上千的黑旗军黑压压的一片，全部整齐划一地悬空在国统的身后，而杨戬大将军和剑灵2女则是站在了龙战大人和九魔大人的身后。这一阵势比起之前更加的宏大逼人，爪哇国那边和龙国这一边一对比，已经形成了一种天壤之别的存在。终于国统开口说话了：井上天皇，我看我们也不要去什么国际谈判场了，咱们就在这里把今天的这个事情解决了，你看如何？国统的话语很平静，听不出一点的情绪波动。井上窜息闻言却是冷哼了一声，道：你想怎么解决，直说就是。国统着不远处的海域看去，道：红日岛、一本岛、三叉岛，这3座岛屿如今都是我龙国的重点资源点，而这片海域已经没有资源点了。这样吧，这3座岛屿上都有一个副本商店，你爪哇国要在1年的时间内将这3个副本商店包下来，给我龙国的转职者使用。
此话一出，井上窜稀的脸色已经变成了猪肝色，他的心仿佛在滴血。龙国国统的意思很明了，这3个副本商店只有铜币、银币、金币才能购买商店中的物品，但这个副本商店是有充值功能设置的，所以爪哇国要对这3个副本商店进行充值。每一个龙国转职者到这里来刷副本，每天都可以在副本商店中购买1件物品，3个副本商店只能购买1次。既然有免费的物品购买，那肯定是要买最贵的了。可想而知，这1年下来，爪哇国要充值多少金币？之前爪哇国就对小一国做过这种事情，不但强行霸占了对方的一个重点资源点，还让对方充值1年的金币，给爪哇国转职者提供免费的副本商店物品。别看爪哇国小小的，其实他们很有钱的。但爪哇国的转职者人数岂能和龙国相比？1年的时间，爪哇国再有钱，这充值金币的数量不是让他吐血，就是让他掉上百斤肉。只要达到6转的转职者，就能到这3座岛屿上刷副本。只要这个消息一传出去，那龙国数万的6转以上的转职者肯定纷纷而至。这一刻，龙国国统的形象在龙国国民当中再次高大了几分，能一直给国民谋福利的国家主人都是深受国民爱戴的。龙国国统，你不要做得太过分了。井上窜稀再也压抑不住心中的怒火。国统依旧很平静道：这很过分吗？或者你先少，要不2年怎么样？井上窜稀缓缓闭眼，然后重重地呼出一口气道：3个月，最多3个月。此话一出，在下面灰头土脸的井上袅袅恨得咬牙切齿，双拳都已经抓出血来。这次的事情完全是因为他才导致这样的结果，但他更恨的是他这位父皇大人太没有骨气了。井上袅袅却不知他可也有骨气，可作为一国天皇要顾全大局，有时候有骨气是没用的。而此时的国统却没有丝毫的让步，摇摇头道：说了1年就是1年，要不然就是2年，你自己选择。这一次国统的语气微微有些沉了。井上窜稀暗暗的一咬牙道：国统，你别以为我不敢与开启国战。说到国战，国统的脸色一沉，语气也变得洪亮有力起来。你想开，那你就开，你可以联合其他的国家，甚至很多个国家对我龙国发起国战，但我龙国不惧。你们想打多久，那我们就陪你们打多久，我们会一直打到完全胜利。这一句话仿佛蕴含了某种力量，清晰无比地传入每一个人的耳中，甚至是观看视频的所有人的耳中。这话语铿锵有力，霸气无比，振奋人心，无所畏惧，甚至让龙国的所有国民热血沸腾。在这一刻，哪怕国战真的发生了，只要国统一声令下，他们会毫不犹豫地奔赴战场，守护家园。士气高涨，永远是胜利的重要因素之一。正是因为这样，龙国才能走到今天。弱小之时，对于战斗不畏生死；强大之时，对于战斗依旧不畏生死。因为他们知道，这是他们生存的家园，在他们身边，他们的身后有着他们最亲的人，最爱的人。想要侵略我们的家园，杀戮我们的亲人爱人，就算你们从我的尸体上跨过去，在我的身后还有千千万万个我。战斗，我们从不畏惧。第122章，龙国万岁！这一刻有些热血，让人亢奋。在岩石上的韩龙更是将手中的金龙长枪狠狠地往岩石上一杵，一股气浪轰地朝四周爆开，更有一声龙吟响起。可这杵之下，本就坍塌了一块的岩石再次发生了坍塌，只不过依旧是原来坍塌的地方再一次坍塌而已。碎石哗啦啦的坠下，让本就状态不佳的井上袅袅再一次被碎石灰尘淹没过去。啊呸！噗噗！井上袅袅不断地抹去脸上的灰尘，嘴里也不停地吐口水，试图将嘴里的沙石吐出去。可井上袅袅越抹越难受，直至崩溃的抓狂起来，那样子真的是狼狈到了极点。这一幕其实没有人看到，此时此刻也无人去关注，所有人的焦点依旧在空中。这一刻，井上窜稀有些癫狂地笑了笑，然后双肩耷拉了下去。他心中苦涩，他也知道事情已经没有回旋的余地了。他之前仗着国力强大，欺负了不少的小国家，最后被美丽国盯上，虽然受到了限制，可其实比起之前更吃香。可这些年从各个小国手上强取豪夺来的资源，今天却要付诸东流了。虽心有不甘，但他却只能忍，只能妥协。他一直以为背后的老大哥会给他撑腰，可没想到对方只会袖手旁观看好戏。如果事情有变，这位老大哥甚至还会在背后捅他一刀。可气，可恨啊！井上窜稀缓缓闭上了双眼，深呼吸了一口气，缓缓睁眼后，井上窜稀看向龙国国统，道：好，我认栽。龙国有一句古话说得好，正所谓留得青山在，不愁没柴烧，他还是很认可这句话的。可就在他说出这句话后，在下方的井上袅袅发出了一声不甘的咆哮声，这声音巨大，传遍全场以及上空。听到这个声音的井上窜稀本压下去的怒火再一次燃烧起来，朝着下方怒吼道：你不要给我哇哇叫，还不快给我滚回来！
为了培养这个逆子，他花费了多少的心血和资源，只为了让这个逆子达到10转，对全世界公布。可没想到啊，万万没想到啊，这个逆子竟然提前暴露，暴露了还不要紧，还让龙国虐得体无完肤。最重要的是，他还要为这个逆子做出的行为付出沉重的代价。此时的井上袅袅有些失魂落魄地站了起来，然后朝着上空飞去。随着井上窜稀等人的离开，这一次的事情也落下了帷幕。还在空中的国座朝着下方挥了挥手，展露了和蔼的笑容，道：“诸位，待爪哇国充值好了副本商店，大家就尽情的在这里刷副本吧，祝你们好运。”此话一出，全场欢呼：“国座万岁！龙国万岁！国座万岁！龙国万岁！国座万岁！龙国万岁！”在一声声的高呼中，国座一边挥手，一边缓缓地离开了红日岛。而今日的主角依旧是韩龙和韩阳这对父子。如果不是他们展现出了恐怖的实力，打败了爪哇国的神级职业，今天这个爆爽的福利他们也拿不到，龙国崛起的势头也不会直线上升。所以当韩龙和韩阳跃下岩石后，马上就被所有的转职者给包围住了。他们簇拥着韩龙和韩阳，然后将他们抱起，朝着天空很有节奏的抛去，落下，再抛去。剑灵和陈毅作为韩龙和韩阳的贴身保镖，自然没有和国座离去。此时的二女正在不远处看着这一幕。剑灵，你笑了？一旁的陈毅有些诧异的扭头看向隐藏在黑帽下的剑灵。剑灵马上否认道：“哪有？你听错了吧？切，你以为我是谁？我会听错？”陈毅没好气道。剑灵只是双手插胸，保持了沉默。而胡灵儿和铃木四人此时也受到了氛围的感染，随着众人的簇拥，高呼声在人群的外围处雀跃欢跳。铃木只是有些羡慕道：“哎，这帮人是不是把我们给忘了？我们好歹是龙的传人小队啊，也曾经创造过奇迹的啊。”虽然是这么说，但作为韩阳的队友，他们心中没有任何的嫉妒，更多的是兴奋。这一边，美丽国，特么斯布考普总统看着屏幕里龙国双龙被高举的画面，他没有什么表情，只是没有抽烟喝美酒。智慧老头，你怎么看？一旁的智慧老者扶了扶眼镜框，沉吟了少许，心中暗骂了几句：“我怎么看？我用眼睛看，还能怎么看？”智慧老者这才开口道：“总统，这热豆腐看来是吹不凉了，可太烫嘴了也不行了，吃下去也许真的会被烫死的。”特么斯布考普总统却是不满道：“我问你怎么看，别学我说话，说得清楚点。”法克尤，智慧老者在心中爆了一句粗口，这才说道：“总统，依我看来，我们不能再放任龙国这么发展下去了，必须对龙国发起国战，必须给龙国足够大的压力。”特么斯布考普总统却是摇摇头道：“我问你的是，对于爪哇国，你怎么看？”智慧老者愣了一下，心中苦涩：“你能别问我了吗？我是真不想回答了。”思考了一下，智慧老者这才说道：“总统，现在的爪哇国没什么好看的了，就算他们有了一个神级职业，就算这个神级职业能达到10转，他们连龙国都打不过，对我们来说就更加没有威胁了。”特么斯布考普总统听后沉默了一会，这才说道：“我问你的是，你对这爪哇国的井上尿尿怎么看？”这一次，智慧老者猛地将眼镜取了下来，就算对方是总统，他也有些脾气了，然后咬牙道：“总统大人，这井上袅袅心智不成熟，定力不足，耐心极差，但他好歹是一名神级职业，如果真的可以达到10转，再加以培养一番的话，也是一个非常强大的战力。而现在的爪哇国显然是保不住这个井上袅袅的，就看总统大人怎么做了。”这一次，智慧老者变聪明了，把这个话给甩了回去。特么斯布考普总统却是展颜一笑，夸赞道：“好，你说得很好。”第123章，要成大事，要沉得住气。听到特么斯布考普总统的夸赞，智慧老者并没有觉得高兴，只是暗暗松了一口气。而特么斯布考普总统今天似乎特别喜欢问他，再次开口问道：“那你觉得我应该派人去灭了这井上袅袅呢，还是将其收服呢？”这可把智慧老者给整了一个大无语。当然，他不是不想回答，也不是嫌总统问他问题，而是问了，自己也答了，可自己回答的结果往往都是没用的。所以，你又何必多此一举的问我呢？总统大人，不要我觉得，应该让你觉得，我看还是总统大人亲自做出决定比较好。特么斯布考普总统闻言，扭头看向智慧老者，然后指了指智慧老者，道：“你不耐烦了。”智慧老者吓了一跳，赶忙起身弯身，道：“我没有，总统大人。”特么斯布考普总统摇摇头，道：“成大事者必须要沉得住气，看准了时机，再进行雷霆一击，方可成功。总统大人教训的是。”智慧老者心中暗怕，抹了一把冷汗。好，那你觉得？智慧老者这一边，爪哇国井上袅袅被带回来后，直接被井上窜稀给撵到了地下室里。这玩意在外面丢尽了爪哇国的脸面，丢尽了自己的脸面。现在的井上窜稀一肚子的怒火无处发泄，
哪怕找来10个8个女优也没有用了。虽然他早已经不要脸了，那这股怒火只能发在这个逆子身上了。给我进去！井上窜稀一脚将井上袅袅踹进了一间密室里，怒道：你个逆子，好好的在这里反省1个月，这1个月里不准你踏出密室1步，更不准你碰女人。此时的井上袅袅失魂落魄，这一路上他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回到这里来的。但听了井上窜稀的这些话后，井上袅袅终于清醒了过来。你愤怒，我何尝不愤怒？井上袅袅一把拦住了即将关闭的密室大门，大声道：我不服！你不服？你有什么不服的？你还嫌脸丢的不够多吗？井上窜稀怒目而视，而井上袅袅却是一把将密室大门给扒拉开了，道：丢脸？我丢脸？父亲，难道你就不丢脸了吗？你可是一国天皇，为何次次都如此忍让，一点骨气也没有？上次是3个重点资源点，这一次呢？那得需要多少金币才能撑过这1年？话音刚落，便是啪的一声响起，井上窜稀直接给井上袅袅来了一个大逼兜。井上袅袅摸着火辣辣的脸，对着这一国天皇怒目而视。井上窜稀今天真的是气得不轻，他指着井上袅袅的鼻子怒道：你说我处处忍让，你说我没有骨气，你也知道我是一国天皇，你想直接对龙国发起国战，你认为你打得过吗？你让我找蛙国数万子民怎么办？你觉得国战是这么简单的事吗？一旦失策，这世界上也许就没有找蛙国的存在了。今天若不是你跑去红日岛，会发生这样的事。井上窜稀是越说越生气，直接狠狠地指向井上袅袅的头，骂道：你简直就是屎壳郎做白日梦，满脑子都是屎。井上袅袅被骂得没有了脾气，但他心中依旧不甘不服，低声说道：我说的不是这些，我觉醒神级职业之时，龙国的双龙并没有出事，你为什么要将我血藏起来？如果我没有隐藏起来，一定可以给龙国增加压力。还有，龙国双龙甚至都没有发育的时间，我就耐把他们干掉。现在倒好，他们发育到了这种恐怖的地步，已经为时已晚。至于美丽国，我们以雷霆手段拿下龙国后，又岂会怕美丽国？到时候我们连美丽国也给推翻，那这世界第1强国不就是我们的爪哇国了吗？听到这些话，井上窜稀那是又好气又好笑，道：你好大的野心啊！你把这些事情说的和吃饭喝水这么简单，龙国早已经不是以前的那个弱国，如今就算没有这一门双龙，我爪哇国也不可能打得过龙国，更别说如今的这一门双龙表现出了这么恐怖的实力。你给我在这里老老实实的待着，现在不是考虑龙国的时候，而是要防着美丽国的动作。你的小命如今都难保，你还在这里不服？井上袅袅咬了咬牙，道：美丽国是不会杀了我的，人家能成为世界第1强国，自然是有原因的，人家有胆识，有魄力，有手段，有计划，而不像我们爪哇国，只懂得去欺负一些小国家，有了足够的资源，却没有足够大的野心，白白葬送了这么多的资源，最后还要给别人做嫁衣。井上窜稀闻言苦笑的摇摇头，道：要不这个爪哇国的天皇给你来当？好啊，你现在就退位。井上袅袅一脸认真，一脸傲气的看着自己的父亲。井上窜稀气的又是一巴掌扇了过去，骂道：你这个逆子，反了你了！骂完，井上窜稀想到了什么，眉头一皱，道：你刚才说什么？美丽国是不会杀你的。你怎么知道美丽国不会杀你？听到这话，井上袅袅顿时有些心虚起来，摸着火辣辣的脸，却没有回答。井上窜稀愣在原地，陷入了沉思，回想着整件事情的经过。过了几分钟后，井上窜稀似乎想明白了。难道……一想到这个结果，井上窜稀气的那是浑身发抖，恨不得当场宰了这个逆子。你告诉我，你这次去红日岛，是不是美丽国教唆你去的？井上窜稀一把拎起井上袅袅的衣领，本就瘦骨如柴的井上袅袅一下子就被拎了起来，像一只小鸡仔一样。井上袅袅使劲地扒拉井上窜稀的大手，道：你放开我，放开我！井上窜稀气的一把将井上袅袅给推了出去。井上袅袅踉踉跄跄的往后退去，道：是我自己想去红日岛的，和美丽国没有什么关系。我输了，那是我技不如人，我认了，但我不服。井上窜稀深呼吸了一口气，他知道这个逆天一直说的不服，其实说的是自己，不服自己把他藏在黑暗中这么久。第124章，愤怒的井上窜稀。正当井上窜稀想要再说话时，他收到了一条信息。看到这条信息的内容，井上窜稀的脸色更加难看起来。他一把将密室的大门给关上，喝道：逆子，你给我在这里好好的待着，若还敢违抗我的命令，美丽国不杀你，老子就先把你给宰了。说完，井上窜稀愤愤离去。而这条消息的内容是美丽国总统特么斯不考普到访。看到这条信息，井上窜稀就知道事情不妙了，一种不好的预感瞬间涌上他的心头。不久后，在爪哇国的高级接待大厅里，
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早就坐在那里悠闲地喝着美酒了。而这一次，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带的人可不少，竟然有10位10转的强者分别坐在两边，那位被派去执行夫神计划的塔科夫统领都还没来。井上窜稀带着松本赤蛙几人一走入大厅中，顿时就感觉到了一股压迫感，氛围有些凝重和肃杀。井上窜稀看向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眼睛微微一眯，然后面无表情地坐在了主位上。美丽国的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竟然亲自到访，还真是让人大感意外啊！这一次，井上袅袅并没有说什么受宠若惊，让爪哇国蓬荜生辉的这些低声下气的话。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摇了摇杯中红酒，看向井上窜稀，微微一笑，道：“井上天皇，你是个聪明人，应该知道我来的目的。”井上窜稀脸色一沉，道：“你到底在我爪哇国高层部安插了多少人？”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耸了耸肩，放下手中的酒杯，道：“你在我美丽国安插的人也不少啊，不过都被我抓去侏罗纪喂恐龙去了，哎，可惜了。”井上窜稀这段时间气的结节都出来了，他握紧了拳头，起身道：“就算你在我这里安插了人，可我这逆子的信息只有我一人知道，我的保密工作做的绝对没问题，你不可能知道。特么斯不考普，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神秘的一笑，并没有正面回答，而是说道：“井上天皇，这个世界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井上窜稀有些无力地坐了回去，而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继续说道：“井上天皇，你口中的这位逆子，在我这里可是一个人才，他可不像某人一样这么没骨气，他不甘堕落在黑暗中，为了夺回属于他的光，他愤然冲出黑暗。虽然最终没有得到属于他的光，但最起码他尝试了，他有这个勇气。”井上窜稀闻言苦涩地笑了笑，道：“他还只是一个孩子，你们竟然……孩子？井上天皇，他已经成年了，已经不是一个小孩子了，就只有你把他当小孩子罢了。他明明是一只老虎，你非要把他当成一只宠物猫来养，到最后他连老鼠都抓不住，你说这是谁的错？”听到这些话，井上窜稀只是有些无力地坐在椅子上，保持了沉默。这些道理其实他是懂的，可如果没有你这头大狮子，我的这只小老虎又岂会躲在黑暗中默默地发育？现在倒好，你竟然骑在我的头上，指责我，不愧是美丽国啊！这做事的风格和手段真是让人绝望。一时间氛围变得更加的凝重起来，最后井上窜稀还是忍不住先开口问道：“特么斯不考普，你这次来的目的是什么？你直接说就是。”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点上了一支雪茄，缓缓地吐出一口浓烟，微笑道：“井上天皇，你那么聪明，应该早就猜出来了吧？”井上窜稀看着对方，再次沉默了下去。而特么斯不考普总统一点也不着急的样子，他似乎很享受这种安静而凝重的氛围，所以直到抽完一根雪茄后，他才开了口：“我之前说了，井上袅袅是个人才，我美丽国一直都是爱惜人才的国家，所以我当然不会无聊到因为井上袅袅是一名神级职业，我就会派人将其抹杀掉。相反，既然你井上天皇不会培养人才，那我美丽国就帮你培养这个人才。这第一，井上袅袅冲刺10转的所有资源，我美丽国包了，但从此以后，井上袅袅就是我美丽国人，不再是你爪哇国的什么皇太子，更不是爪哇国人。这第二，我美丽国依旧是你爪哇国最牢靠的靠山，但是从此以后，爪哇国就是我美丽国的附属国，第一附属国。这第三。”不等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说完，井上窜稀就站了起来，狠狠地一拍桌子，怒道：“特么斯不考普，你太过分了！这第一，这个逆子我可以给你们，但他不能转入美丽国籍。这第二，爪哇国就是爪哇国，坚决不可能成为你美丽国的附属国。如果你非要来硬的，今天我们就在这里鱼死网破。哪怕我爪哇国今天会在世界的舞台上消失，我也会让你美丽国掉一层皮，甚至元气大伤。如果你不信，你可以试试。”井上窜稀说完，浑身爆发出了一股无比强大的气场，他的双眼血红，真的有一种视死如归的压迫感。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双眼微微一眯，然后站起身，微笑地拍着手道：“没想到你井上天皇难得硬气一回。”作为一国天皇，井上窜稀自然不弱，不管是出于什么考虑，就在井上袅袅在红日岛现身的那一刻起，其实他就布下了许多计划手段。只是有一点，他没想到美丽国早就发现了井上袅袅的存在，而且这一次的事件也是美丽国一手策划的。但现在这些都不重要了，重要的是他的这些计划手段依旧可以用。井上袅袅怒视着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咬牙道：“你不用威胁我，也不用拿龙国还有那些曾经被我压迫过的小国来威胁我，现在这些对我来说已经起不到任何的作用。翡翠港是你美丽国在海域上最重要的资源战力点，就是现在我爪哇国的大祭司军团、忍者军团、铁甲军团，所有的核心战力都潜伏在翡翠港海底之下，只要我一声令下，你的翡翠港将顷刻间灰飞烟灭。还有，这里已经布下了太皇阵法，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就算你神通广大，
法力无边，你也不可能冲得开这道阵法。第125章，我同意加入美丽国国籍。一时间，整个大厅中的气氛降至冰点，火药味也浓了起来。只要有一方沉不住气，那就会瞬间引爆。特么斯不考普总统静静地看着井上窜稀，不停地转动戴在手中的扳指，然后朝坐在一旁的智慧老者招招手。智慧老者脸色微微一变，有点不情愿地走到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身边。智慧老头，你怎么看？智慧老者闻言，他就知道那么多大臣在这里，为什么偏偏抓着他问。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看到智慧老者低头不语，有些不悦，道：你若没看法，回去之后把名字改了吧。智慧老者说完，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又看向井上窜稀，微笑道：井上天皇，你倒是让我很意外啊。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此时的状态依旧表现得很轻松，面对双重威胁，他似乎完全不放在心上。而此时的井上窜稀只是冷冷地看着对方，并没有说话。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叹了口气，继续说道：不过你太冲动了，冲动是魔鬼。这样吧，井上袅袅是否加入我美丽国国籍，让他自己决定可好？至于附属国这一条，我可以撤掉。哦，井上窜稀有些惊讶，看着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显然对于对方这么快就妥协感到有些意外。一直以来，特么斯不考普总统都是强势的一方，想让他妥协，那简直比打赢龙国还难。随后，井上窜稀一挥手，让松本赤蛙将井上袅袅带到了大厅中。井上袅袅环视了一下大厅中的众人，然后目光停在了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身上。他自然知道当下发生了什么事情，便直接开门见山地问道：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如果我加入你美丽国国籍，我有什么好处？我又要为你做些什么？接连经受打击的井上袅袅此时还能保持清醒的头脑，也算不错的了。而一旁的井上窜稀则是双眼血红地盯着这个逆子，道：逆子，你可要想清楚了。井上袅袅回头望向井上窜稀，眼神坚定：父亲，我想得很清楚。这一刻，井上窜稀的内心深处仿佛有什么东西碎裂开来，挡也挡不住。或许他已经意识到了什么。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微笑地看着井上袅袅，道：有一句话怎么说来着？哦，识时务者为俊杰。你很不错。只要你加入了我美丽国国籍，我自然以举国之力让你以最快的速度达到10转，并给你凑齐一身的神级装备，并打造所有属性至13阶段，给你配一只高悟性的战宠。哦，对，我美丽国的啄木鸟文化可以交给你管理。说到这最后一条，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的笑容变得很邪魅，他一直在观察着井上袅袅的表情变化。此时的井上袅袅露出了心动的表情，至于这个表情是真是假，那就无人知道了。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很满意对方的反应，继续说道：当然，我给了你那么多好处，那你就必须听从我的指挥，我让你做什么，你就得做什么。若敢违抗我的命令，那你的下场自然不用我说了吧。井上袅袅经历了红日岛事件后，仿佛成熟了许多，他自然知道对方的目的。而如今的自己其实根本就没有选择的资格，就算今天爪哇国和美丽国不死不休，能笑到最后的依旧是美丽国。掉了层皮，不见了上百斤肉，那都是可以长回来的，可如果命没了，那就是真的没了。这世界上不存在死而复生的奇迹。这一刻的局势，不知道为什么，井上袅袅看的似乎比井上窜稀还要透彻。你美丽国把我井上袅袅当作是一枚强力的棋子，好，我认，可你别让我拥有跳脱棋盘的能力。如果真的有那么一天，我井上袅袅一定会夺回属于爪哇国的一切，还有属于我的光。这时，井上袅袅上前一步，道：好，我同意加入美丽国国籍，从此以后听从美丽国的一切指挥命令。此话一出，井上窜稀没有暴跳如雷，只是有些无力地靠在了椅子上。这一刻，他仿佛老了好几岁。而身后的松本赤蛙几人本能地上前一步，却被井上窜稀伸手阻拦了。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的笑容更甚，拍起了手。你们都愣着干嘛？拍手欢迎啊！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朝着两边的各个大臣统领喊了一声，这些大臣统领马上纷纷起身，皮笑肉不笑地拍起了手。井上袅袅可是爪哇国皇太子，最重要的是人家是一名神级职业者，所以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在高傲适当性的欢迎一下还是要做的。而看到井上窜稀低头不语，井上袅袅走了过去，道：父亲，请你一定要相信我，拜托了。井上窜稀缓缓抬头，有气无力地说道：逆子，不要再叫我父亲。闻言，井上袅袅一咬牙，也不再开口，默默地朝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走去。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满面春风，他现在是真的高兴，可不是装出来的。他的最终目标其实是龙国，爪哇国这种小国他根本不放在眼里。狗吗？高兴的时候丢根骨头给他，他就可以高兴一整天，只是骨头毕竟是骨头，根本就没肉。但如果这狗敢对他吠，
那拿起棍子的时候，这狗肯定瑟瑟发抖。如果这狗敢咬主人，那狗肉汤就有了。总统大人，我需要收拾一下，才能跟你回美丽国。特莫斯不考普总统呵呵一笑，道：不急，我给你3天的时间，3天后你必须要来见我。井上袅袅点点头，道：是，总统大人。而就在这时，一旁的智慧老者突然脸色大变，赶忙走到特莫斯不考普总统身边，急道：不好了，翡翠岛出事了。特莫斯不考普总统眉头一皱，脸色一沉。当他把智慧老者手中的信息看完后，整个人仿佛有一股怒火冲天起。一旁的井上袅袅自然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所以他脸上的笑容逐渐消失。第126章，你要付出沉重的代价。井上拉希，你好大的胆子！特莫斯不考普总统一声怒吼，一掌拍在会议桌上。下一瞬，整个会议桌寸寸碎裂，在那裂缝中还有火光冒出。当整个会议桌轰然粉碎后，竟然有上百颗瞒着火光的子弹悬浮在半空，全部对准了对面的井上窜稀。井上窜稀双眼猛地一瞪，一挥手，一个冰封防御阵图眨眼间出现在身前。嗖嗖嗖，上百颗子弹朝着井上窜稀蜂拥而至。砰砰砰，子弹砸在冰封防御阵图上，全部爆炸开来，掀起了一阵阵的力量气浪，席卷了整个会议大厅。特莫斯不考普，你发什么疯？井上窜稀猛地起身，朝着特莫斯不考普总统怒吼一声。特莫斯不考普总统阴厉地看着井上窜稀，然后将手中的情报朝着井上窜稀甩了出去。井上窜稀伸手接住，打开一看，脸色要多难看就有多难看。情报信息显示，爪哇国5大军团全部出动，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潜入美丽国海域，潜藏在美丽国翡翠港海底之下，突袭翡翠港。因此，翡翠港直接沦陷，整个翡翠港被毁掉了8、9成，上面的所有备战资源自然都没了。至于几个重要副本资源点，在狂轰乱炸之下也被毁掉了。而翡翠港上只有1名10转强者坐镇，这也是美丽国太自信，他坚信没有任何一个国家敢打翡翠港的主意。1名10转强者面对整个爪哇国的核心战力，那自然是敌不过的。因此，美丽国的翡翠港死伤惨重，算是彻底的废了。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本天皇没有下达攻打翡翠港的命令，绝对没有下达。说完，井上窜稀猛地朝松本、赤蛙几人看去，目中有熊熊烈火在燃烧。天皇大人，你别这样看我们啊！我们没有权利下达这种命令。5大军团攻打翡翠岛，他们只认天皇大人的命令，谁下达也没用啊！井上窜稀整个脸都涨得通红，他拳头握紧，咆哮道：是谁？到底是谁通传假命令？松本赤蛙，去查，给我去查！是，我马上去。可此时的特莫斯不考普总统的脸色阴沉似水，他现在就像一条眼镜王蛇一样，死死地盯着井上窜稀。只要他往前一咬，井上窜稀必定会中毒身亡。可特莫斯不考普总统似乎并没有打算一口咬死井上窜稀。其他的美丽国10转强者感受到总统爆发出的滔天杀气后，纷纷起身，朝着特莫斯不考普总统靠了过去。井上拉稀，如果你不想被灭国的话，就把这什么狗屁阵法打开。这句话蕴含着无尽的杀意，这是命令，已经不是威胁了。井上窜稀面如死灰，牙齿咬得咯咯作响，而对面的井上袅袅却表现得很镇定，似乎这一切都与他无关似的。在如此局势下，井上窜稀无论如何也硬不起来了。只见他一招手，整个会议大厅发出一声嗡鸣，一层淡淡的白光正在快速地消散而去。阵法一解除，特莫斯不考普总统的杀气更甚，没有人知道惹怒特莫斯不考普总统的下场是什么。特莫斯不考普总统怒视井上窜稀，沉声道：井上拉稀，不管是不是你下达的命令，但事实是你爪哇国5大军团全部出动，毁了我美丽国的翡翠港，你要为此付出沉重的代价。说完，特莫斯不考普总统率先飞出了会议室，后面的智慧老者等人纷纷跟了出去。只见10几道长虹在爪哇国的东京区域上空急速掠过，特莫斯不考普总统一直飞到了爪哇国的广刀上空才停了下来。他俯瞰而下，身上爆发出的杀气依旧没有散去，反而更加的浓烈，仿佛形成了实质，快速的蔓延在整个广涛区域，直到完全的笼罩过去。特莫斯不考普总统没有开口说一句话，而跟在他身边的10几名10转强者已经知道他要做什么了。下一秒，特莫斯不考普总统浑身爆发出火光，只不过这火光中带着黑色的火焰，看起来有些诡异。只见他一抬手，在他面前的空中顿时有肉眼可见的气浪升腾而起。渐渐的，一枚炮弹缓缓的凝聚出现。这枚炮弹看着不是很大，可这其中散发出的恐怖力量却是让人心惊胆战。其他的10转强者也纷纷动手，他们一抬手，便有各种能量波动朝着这颗炮弹汇聚而去，让这颗炮弹的威力更加的恐怖起来。几分钟后，
特么斯布考普总统眼睛都不眨一下，就这么无情地将这颗炮弹投到了下面的广刀中。爪哇国的广刀国民并不知道死亡正在降临。此时，在广刀的人有的正在床上奋力的嘿咻，有的正在吃饭，有的正在忙碌着工作。可不管他们在干什么，在毫无征兆的那么一瞬间，他们的脑子突然一阵空白，没有任何的痛苦和反应，他们就失去了意识。所有的广涛居民顷刻间魂飞魄散，连渣都没有剩下。本热闹的整个广刀瞬间变成了人间炼狱，再无声息，惨无人寰。井上拉希，这就是你爪哇国要付出的代价。3日后，带着井上袅袅来见我，并与我美丽国签订附属国契约。如若不然，我要让你爪哇国从此退出世界舞台。虽然距离很远，可特么斯布考普总统愤怒的话语还是传入了井上窜稀的耳朵里，甚至特么斯布考普总统的声音传遍了整个爪哇国。这就是世界第1强国一国总统的恐怖实力，强到离谱，强到爪哇国没有丝毫的抵抗能力。还在会议大厅中的井上窜稀走了出去，他望着外面的天空，在天边处有一朵红霞升起，美丽的让人心痛。这一刻，井上窜稀整个人失魂落魄，就这么静静地站在那里一动不动。不知道过了多久，整个爪哇国本来闷热的天气，气温突然骤降，最后整个爪哇国甚至下起了大雪，那雪花的形状很像樱花。一旁的井上袅袅就站在井上窜稀的身边，他一直沉默不语，直到大雪落下，井上袅袅才开口说道：相信我，我一定会拿回属于我们的一切。第127章，到时候我要去一趟迷雾森林。这一日发生的事情有点多，在傍晚时分，爪哇国的事情已经在国际网上炸开了。龙国这边在红日岛上刷完副本后，韩阳等人便返回了京都住处。今天在红日岛上大快人心，是一个值得庆祝的日子，所以韩龙又自掏腰包说要请客。不过这一次龙战大人、九魔大人都有事要忙，只有剑灵、陈毅、杨戬大将军这3位10转强者参与了庆祝，当然少不了韩阳的队友铃木等人。在院子里，阵阵的香味扑鼻而来，伴随着众人的欢声笑语。铃木是第一个发现国际网上爆炸消息的人。卧槽，这爪哇国是怎么赶的啊？竟然突袭美丽国的翡翠港，而且还成功了。不过这代价也太大了，大家快过来看啊！此话一出，众人纷纷围了过去。爪哇国皇太子加入美丽国国籍，特马斯布考普总统一怒之下炸掉了爪哇国的整个广刀，数万广刀居民灰飞烟灭，并令爪哇国锦上天皇3日后前往美丽国签订附属国协议契约。我靠，这爪哇国简直是在自掘坟墓啊！这井上窜稀为什么要这样做？杨戬大将军一边撸着他的大黑狗，一边说道：这两国之间的战事啊，没那么简单，这其中肯定有不为人知的各种因素。井上窜稀不是那样作死的人。一旁的陈秘书一口咬掉手里的羊肉串，也跟着说道：没错，美丽国早就想让爪哇国成为他们的附属国，而爪哇国坚持了那么久，这一次估计是坚持不住了。那如果爪哇国还是坚持不成为美丽国的附属国呢？铃木忍不住问道。回答他的是剑灵姐姐，她也咬掉了一口烧烤，道：那爪哇国现在只有一个办法，那就是通过游戏规则来保护自己，现在就朝美丽国发起国战。这国战是有时间限制的，由强行发起方设定，最短的国战是1个月的时间。如果爪哇国撑过了这1个月，那便会得到游戏规则的保护。美丽国在未来的10年里都无法对爪哇国发起战争，甚至美丽国的转职者都无法踏入爪哇国境内。铃木和韩阳几人听后都纷纷点头。对于国战的事情，其实他们了解的不是很全面。杨戬大将军则是说道：我看这一次爪哇国是承受不住特么斯布考普总统怒火的。爪哇国成不成为美丽国的附属国，对我们龙国来说影响不是很大。现在要关注的是那位井上袅袅，他加入了美丽国国籍，那特么斯布考普总统肯定给他许诺了很多好处，这其中有一条肯定是让井上袅袅以最快的速度冲刺10转，这对于美丽国来说还是不难的。而井上袅袅今天接连被我们龙国双龙打击，他成长起来的第一件事肯定是要对付我们龙国的双龙。美丽国打的这算盘，我们大老远就听见了。一旁的韩龙一口闷掉杯中酒，咧嘴一笑道：那就让他来，他这个名字取的就不对，非要在井上尿尿，太不文明了。他来一次，老子就打趴他一次。此话一出，众人都哈哈一笑。狐狸儿还解释道：叔叔，那王八蛋叫井上袅袅，不是尿尿。哈哈，管他是袅袅还是尿尿，只要他敢来，他必死无疑。韩龙霸气侧漏，说的可不是玩笑话。一直没说话的韩阳开了口：如今的国际局势有些动荡，我们龙国依旧处于风头浪尖处，我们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以最快的速度达到10转。我们在青年交流大会开始到现在就出尽了风头，展露了足够强大的实力，可美丽国似乎一直没有什么动作，这其中肯定蕴藏着更大的危机。一旁的杨戬大将军同意的点点头道：小杨说的没错，
自我们龙国慢慢崛起后，美丽国就是我们龙国为眼中钉了。他们对于这世界第一强国的称呼可是看重的很，是绝对不允许其他的国家超过他们。所以这美丽国到现在都没有出手，肯定是在酝酿着什么。我们要随时做好和美丽国开战的准备。你和你老爸的安全问题也要更加的谨慎才行。韩阳点点头，却是说道：等这段时间突破到了7转，我想去迷雾森林走一趟。不过我查了很多资料，关于迷雾森林的信息很少。迷雾森林？这话一出，胡灵儿、刘若冰、赵小西、剑灵姐姐异口同声的说道：不能去。韩阳愣了一下，看了看这4女，道：可是我有非去不可的理由。我查了资料，迷雾森林只有达到7转后可以进入，超过了7转就进不去了。此时的赵小西小脸红扑扑的，显然是喝了不少的酒。他朝韩阳说道：队长，这迷雾森林可恐怖了，大多数都是有去无回的，你万一去了就出不来了，那我们怎么办啊？啊呸呸呸，你这妮子会不会说话啊？坐在一旁的刘若冰伸出手指推了一下赵小西的头，赵小西可爱的嘟了嘟嘴，便不再说话了。刘若冰继续说道：队长，传闻这迷雾森林里还有女鬼呢，万一你被漂亮女鬼把魂勾走了，那我们以后就没有队长了。我们龙的传人小队可是说好了，要一直都完完整整的。坐在韩阳身边的胡灵儿轻轻打了一下刘若冰的小手，道：啊呸，你说的话比小西的也好不到哪里去，咱们队长定力那么好，怎么可能会被漂亮女鬼勾引走？你说是不是啊，队长？胡灵儿的大眼睛扑哧扑哧的眨着，看着韩阳。这把韩阳整得有些无语了。不等韩阳开口说话，对面的韩龙却是说道：说实话，我7转的时候偷偷去过一次迷雾森林，不过只是在外围处逛了一下。小杨，不是老爸吓唬你，这迷雾森林是真的恐怖，我亲眼看到一个穿着白色衣服、披头散发的女人在我面前飘过去，说不定真的是女鬼。这漂亮不漂亮，那我就不知道了。什么？你什么时候偷偷去过迷雾森林？坐在韩阳身边的陈秘书猛地一惊，一时忘了他的身份，竟然一把拧住了韩龙的耳朵。第128章，我要看剑灵姐姐的庐山真面目。哎呦，痛痛痛，轻点轻点。韩龙握着陈一宁自己耳朵的手疼的龇牙咧嘴。嗨嗨。对面的杨戬大将军马上捂嘴干咳了2声，意识到什么的陈毅马上反应了过来，赶紧放开了韩龙的耳朵，然后把腰肢挺直，端坐起来，有些不好意思地撩动着自己的发鬓。众人你看看我，我看看你，嘴角都隐藏着笑意，氛围也变得有些怪异起来。最后剑灵姐姐先打破了安静又奇怪的氛围，问道：小杨，你飞去迷雾森林的理由是什么？如果不是很重要，我们还是建议你不要去冒这个险。是啊，小杨，迷雾森林真的太危险了，能不去咱就不去。胡灵儿有些担心地看着韩阳。韩阳微微叹了口气，看向剑灵姐姐道：要不剑灵姐姐你先把迷雾森林的一些情况告诉我吧。我知道游戏融合现实后，很多区域都被迷雾笼罩，需要转职者进去探索后才能开发出来。如今虽过去了100年，可这个世界的迷雾区域还是很多，因为想要开发一个未知的区域，都要付出很大的人力物力，甚至是生命。但这个迷雾森林似乎不太一样。剑灵姐姐闻言点了点头，道：你说的没错，迷雾森林和那些未被探索开发的迷雾区域都不一样。迷雾森林可以说是已经被开发了的特殊副本，但目前只探索出了迷雾森林副本的入口，并未能探索出整个副本的情况，因为很多进入这个副本的7转转职者都没能出来，能出来的也只是在副本外围处逗留了一阵。它之所以叫迷雾森林，是因为这个副本依旧处于迷雾区域内，按理说探索出了副本入口后，这个区域的迷雾就会退去，可如今并没有。有人说，除非有人能通关这个副本，迷雾才会散去。而且迷雾森林还是一个单人副本，无法组队，只能一个人进入。总之迷雾森林如今很神秘，里面充满了未知的凶险，就算还有不怕死的进去探索，可往往都是有去无回。久而久之，人们对于迷雾森林的恐惧就越来越深了，可以说是谈之色变。没有人知道迷雾森林里面有什么。说了那么多，小杨，你还要去吗？此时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在韩阳身上。韩阳沉默了少余后，韩阳还是点点头道：我还是想去试一试。你们都知道，我的职业是唯一职业，目前任何地方都不会爆出我的专属装备，这个专属装备对我来说很重要，而迷雾森林里就有我的专属装备。哦，你怎么知道迷雾森林里有你的专属装备？就算真的有，可你现在的等级还太低了，这个专属装备似乎并不是很重要，重要的是你能达到10转后再去寻找专属装备，不更好吗？杨戬大将军第一个发出了疑问。是啊，小杨，杨戬大人说的极对。韩龙附和了一句。韩阳神秘一笑道：我的这个专属装备可不简单。随后韩阳大概说了一下神级套装的事情。这没办法不说，如果韩阳不说的话，这帮人打死也不会让他去迷雾森林的。其他还好说，韩阳能确定剑灵姐姐肯定会把他绑起来，至于有没有红蜡烛和绳子，那就另说了。
这打又打不过，还反抗不了，那只能用嘴说服他们了。有剑灵姐姐的贴身保护，他现在又不像老爸一样，还能偷偷摸摸的去迷雾森林。他还是很佩服老爸的，在陈秘书的眼皮底下，竟然还能偷偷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当然，这也是韩龙有绝对的实力和信心才敢进入迷雾森林副本的。什么？神级套装？还是无限制成长型的神级套装？众人均是长吸了一口气，面露惊讶之色。这可是套装啊，还是神级品质的。最重要的还是专属唯一职业的神级套装，而且以后都不用更换了。这一套神级套装可以随着韩阳的等级转职自动晋升，这有点逆天啊！小杨，老爸支持你，不就是一个小小的迷雾森林吗？闯他一闯又如何？韩阳闻言眼睛一亮，喜道：“真的？”韩龙拍了拍自己胸膛，道：“那肯定是真的了。我现在是你唯一的监护人，只要我点头答应了就没问题。男子汉大丈夫，想要变强，这点风险都不敢冒的话，如何能变强？如果能登上世界巅峰，你们说是不是啊？”说完，韩龙一脸笑容地看了看众人，只见胡灵儿四女都眼巴巴地看着他，甚至是瞪着他。见此，韩龙瞬间有些心虚起来，脸上的笑容逐渐消失。不过最后，韩阳还是说服了众人，但需要韩阳做足了准备，确保自己足够安全的情况下，才能进入迷雾森林。韩阳心中郁闷，这迷雾森林本就充满了未知，如何才能确保自己绝对的安全？这不是扯淡吗？小杨，你放心，老爸之前在里面试过了，言行之书是可以用的，有什么问题你随时和我联系。但是言行之书的召唤功能被屏蔽了，要不然就可以召唤剑灵大人陪你了，这样绝对万无一失。韩阳哈哈一笑，举起手中的酒杯，道：“放心吧，我可是天选之子，运气好到爆表，不会有事的。来来来，不说这个事情了，喝酒，喝酒。”这一晚，大家依旧是欢声笑语，可能是高兴，也可能是两世为人的感慨。韩阳第一次在这个世界喝醉了。途中，意识逐渐模糊的韩阳不停地往剑灵姐姐身上扑去，说一定要见一见剑灵姐姐的庐山真面目，说剑灵姐姐一定美若天仙等等夸赞的话。好家伙，韩阳那是一个劲的往上扑啊，众人拉都拉不住，整个剑灵姐姐狼狈不堪，尴尬不已。只可惜韩阳并未能得逞，就连陈秘书和杨戬大将军都不知道剑灵长什么样子，岂能让韩阳这么容易得逞？最后喝得醉醺醺的韩阳被胡灵儿扶着回房间里去了。第129章，喝酒误事啊！第二日清晨，一缕阳光透过落地窗射在了韩阳的脸上，本就白皙俊秀的脸庞此时看起来更加的有魅力。韩阳的眼睫毛动了一下，随之悠悠醒来。可当他缓缓睁开眼睛后，在模糊的视线中映入眼帘的竟然是胡灵儿的俏脸。也不知道胡灵儿什么时候醒的，就这么躺在韩阳的身边，睁着一双大大的媚眼盯着韩阳看。韩阳瞬间惊醒，猛地起身朝自己的身体看了看，发现是穿着衣服的。灵儿姐，你怎么在我的床上？韩阳惊讶地问道。胡灵儿也跟着起身，本能地用被子遮在胸前，有些娇羞地低头，嗔道：“你还问我？昨晚你喝得烂醉，一直抱着人家不肯松开，还嚷嚷着要人家陪你睡觉，人家没有办法，只能……”韩阳闻言愣了一下，道：“啊，我昨晚真的……”说着，韩阳探出头，想看看胡灵儿有没有穿衣服，然后掀开被子看看昨晚是否血染床单。可胡灵儿是穿着衣服的，床单也没有染红。韩阳这才看向胡灵儿，道：“那我们昨晚只是睡觉，啥也没干。”胡灵儿轻咬嘴唇，别过脸去，点了点头，道：“就只是睡觉，要不然你还干啥？”韩阳听了不禁给了自己一个嘴巴子，不过只是轻轻地打了一下而已，悔恨道：“哎呀，真可惜啊，这喝酒误事啊，以后我再也不喝酒了。”胡灵儿显然没听出这话的意思，只是看见韩阳自己打自己的脸，赶忙拉住了韩阳的手，道：“哎呀，小杨你做什么呀？别这样。”韩阳微微一笑，道：“灵儿姐，昨晚睡得有些失败，要不今晚我们重新再睡一次吧。”胡灵儿一听，耳根一红，赶忙甩开了韩阳的手，然后起身走下床去，道：“你这小弟弟胡说什么呀？快点起床吧，刷牙洗脸吃早餐，若冰和小溪他们肯定在等我们了。”韩阳的心情不错，笑道：“好好好，灵儿姐记得帮我挤牙膏哦。”胡灵儿闻言皱了皱脸，有些可爱的一扭头便走出去了。1个小时后，龙的传人小队再次聚集，他们的目标也很简单，继续前往红日岛刷经验副本。红日岛的这个经验副本是真的很强，加上胡灵儿的梅神附体，他们下2次这个经验副本，其中就能开启1次隐藏的终极 BOSS。 也就是说，只是刷红日岛的经验副本，他们1天就能升5级左右。如果没有开出隐藏的终极 BOSS， 他们有时候1次副本只能升2级，不好的时候只能升1级，有了终极 BOSS， 那1次副本他们就能升3到4级。刷完了红日岛的经验副本，
韩阳等人就会马上返回京都，因为在京都里也有六传的经验副本。可说实话，京都的六转经验副本对比红日岛的经验副本要差了许多。刷完2次的京都六转经验副本，韩阳等人平均也只能升2级这样。所以不得不承认，这红日岛的经验副本是真的很强，而且还是6转至10转的经验副本。也难怪当初井上窜西死也不想让出这个资源点了。而在接下来的日子里，韩阳等人自然以7转为目标，每天都疯狂的升级，在没有10转强者带的情况下，他们的升级速度可谓是史无前例。当初的韩龙是有陈秘书带着升级，加上自己的努力，才能在短短的3个月时间里达到7转。仅仅是在6转达到7转这个阶段，韩龙就花了1个多月的时间。与此同时，加入美丽国的井上袅袅也在美丽国的扶持下正在冲刺9转。达到7转后，需要的经验值就更加的恐怖，想要升1级是非常困难的，更别说是8转升至9转了。哪怕有美丽国的帮助，井上袅袅想要达到9转也没那么容易。至于韩龙，他属于变态型神级职业，特别是对于副本怪物有着神级加成。他杀的怪物越多，得到的属性加成就越高，怪物越打他，他对怪物的伤害就越高。所以达到8转的韩龙直接开启了单刷模式，而且每次挑战的都是副本最高难度。单刷经验副本最高难度，升级永远是最快的，这比起组队甚至是10转强者带都要快。所以这一对比，井上袅袅现在虽然比韩龙高了10几级，最后谁能先达到9转还真的说不准。这一边，美丽国首都华盛顿，在华盛顿的一栋高楼里有这么一个秘密基地。这个秘密基地里生长着10棵奇异的大树，还有一些奇奇怪怪的花草在其中。而就在大树的底部却是透明的，里面有一个看起来有些恶心的胚胎。许久未露面的塔克夫此时就在这个秘密基地里。塔克夫还是老样子，戴着一顶绿色的军帽和一副黑色墨镜，嘴里经常叼着烟，有时候是雪茄，有时候是真龙。只能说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在这里的时候，他只能抽真龙，不在的时候他才敢偷偷的抽雪茄。就在这时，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竟然悄无声息地出现在塔克夫的身后。塔克夫只是闻到了那么一丝丝的火药味道，马上就惊得将嘴里的雪茄扔在了地上，以最快的速度将其踩灭。总统大人！塔克夫赶忙转身，左手搭在胸前，朝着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微微弯身。对于塔克夫现在抽什么烟，他其实根本就不想理会，而且现在的他心情很不错。胚胎进行的如何了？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朝着中间的大树走去。塔克夫赶忙跟上，道：总统大人，目前进行的很顺利，并没有什么异常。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满意的点点头，然后走进了花草丛中，在其中一棵大树下蹲了下去。凑近一看，在胚胎中的竟然是一个闭着眼睛的婴儿，足足有一个篮球大小。不过这个婴儿的头部长着一对犄角，背后还长着一双小翅膀，看起来有些诡异。这到底是人类还是其他的种类？这个答案或许只有特么斯不考普总统一人知道了。第130章，连神的注意都敢打，野心可真大啊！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又将脸凑得更近了一些，里面的绿色液体管子一样的东西密密麻麻，还有婴儿的全貌，他都看得清清楚楚。这些绿色液体显然是某种养料，正在给里面的胚胎源源不断地提供着养分营养。这时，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看到里面的婴儿竟然睁开了双眼，正在看着他。看着看着，这奇怪的婴儿竟然还朝特么斯不考普总统露出了一个瘆人的微笑。可这个微笑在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看来是那么的好看，那么的温柔，那么的令人期待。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回了一个微笑，道：我很期待你们的诞生。说完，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起身，朝塔科夫说道：你先出去吧，在外面守着。塔科夫弯身点头，便走出了这个秘密基地。待塔科夫走后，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按下了一个机关，机关一打开，整个秘密基地就被一层强大的结界护在其中。随后，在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的面前竟然出现了一个紫色的漩涡入口，这分明是一个副本的入口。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抬头看去，没有丝毫的犹豫，便起身飞入了副本中。这是一个很特殊的副本，副本里像是一个藏宝洞，守护藏宝洞的几只怪物一见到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就叫牙牙的冲杀过来。可显然这几只怪物实在太弱，根本就不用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出手就被强大的气场给震死了。而面对不远处的那只黄金宝箱，特么斯不考普总统似乎也没有兴趣，他没有过去打开宝箱，而是朝四周看了看，道：我想来问一问，这个孵神计划要什么时候才能成功？话音刚落，就在宝箱的上空顿时有白光闪烁，白光闪动之间，一个身穿白色战衣的女人缓缓现身而出。这个女人的眼睛瞳孔是白色的，头上有一对犄角，身材苗条而修长，身后的9对羽翼正在慢慢的扇动着。这就是莫德甘琴的姐姐，光之神9翼天使凯子。你心急了？
凯子的话语在这个藏宝洞中带着一丝回音。特么斯不考普总统面对所谓的神明，并没有露出敬畏和恭敬的姿态，一副不卑不亢的神情，道：“为了这个孵神计划，我投入了大量的资源，若是失败了，我美丽国损失惨重，你说我能不心急吗？”凯子微微仰头道：“我在这个世界的分身能量不足，能给你提供的能量自然缓慢，我需要这个世界的信仰之力。你也是一名神级职业者，只要你愿意，这个孵神计划很快就会完成。”特么斯不考普总统闻言呵呵一笑，道：“你的这个提议已经说了无数遍了，你就别想了。关于信仰之力，我倒是给你想了一个办法，你可以试试，但你也要付出一些资源才行。如果办法可行，那就皆大欢喜；如果不可行，我再带一个神级职业来见你。”凯子那双白色的瞳孔看向特么斯不考普总统，道：“哦，什么办法？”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嘴角上扬，朝着凯子招招手，示意对方靠过来。凯子却冷笑一声：“有话你就说，在这里用得着说悄悄话？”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耸了耸肩，他其实是想让对方靠过来，仔细看一看对方的身材样貌什么的。这么一个极品9翼天使在这里，还是什么光之神，这种上天尤物，是个男人都会异想天开的想占有。特么斯不考普总统也一样，如果他能征服一个女神神明，那他还不直接原地起飞？不但是实力起飞，精神上、肉体上也直接起飞了。显然他没能得逞，这种白日梦还是别做了。不得不说，这连神都想上的人，野心可真够大的。3日后，在美丽国落汤鸡的一个7转副本里，一个5人小队正在副本里互相配合激战 BOSS。 这是一个地狱级难度的副本，这5人的装备算不得太好，所以能不能击杀这个 BOSS 还很难说。几分钟后，这个队伍显然是支撑不住了。队长，打不过了，这个 BOSS 太强了，我们都残血了。是啊，队长，退出去吧。这名队长看着眼前的大 BOSS， 心有不甘，因为这只 BOSS 也残血了。但是没有办法，小命要紧，下次别选什么地狱级难度就可以了。走！正当这个小队想要退出副本时，那只 BOSS 竟然开口说话了：“你们的坚持感动了我，我现在就去赴死。”话音刚落，这只 BOSS 竟然左右看了看，看到没有什么趁手的武器，就随便捡起地上的一块大石头，然后朝着自己的脑袋砸去。轰的一声，大石头碎裂开来，可这只残血的大 BOSS 似乎并没有受到影响。你甚至可以在这只大 BOSS 的脸上看到尴尬的表情。这只大 BOSS 愣了一下之后，便啊的一声，然后就躺了下去。见到这么诡异的一幕，这5人小队面面相觑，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当这只大 BOSS 化作点点星光消散后，在原地出现了一只金光闪闪的大宝箱。这名队长顿时喜出望外，道 ：“Oh my god！ 今日我们一定是受到了幸运女神的眷顾，我们运气太好了。”5人均是满脸笑容，兴奋不已，一下子就忘了之前 BOSS 的诡异举动。当这名队长想要上前打开大宝箱之时，那个大宝箱竟然自行打开了，一道神圣的白光从大宝箱中冲天起，形成了一道白色的光柱。下一刻，光之神9翼天使凯子在白色光柱中缓缓现身而出。见到这一幕，这5人的嘴巴都微张着，一副无比惊讶的表情，也被眼前的神圣白光女神给镇住了。凯子面无表情地看着这5人，声音宛如从天穹之上传来的一般：“臣服我，成为我忠实的信徒，我将赐予你们好运。”这声音仿佛有某种魔力一般，让这5人无法抗拒，心神上受到了极大的影响。慢慢的，这5人竟然在凯子面前缓缓跪了下去，然后一个劲的磕头膜拜。第131章，他，光之神9翼天使凯子，我美丽国的守护神，臣服我，成为我忠实的信徒，我将带给你们好运。9翼天使凯子不断的重复着这句话，而那5人跪在地上一个劲的磕头膜拜。几分钟后，凯子挥了挥手中的长剑，觉得自己好像并没有受到任何的影响，便化作一道白光消散不见了。9翼天使凯子消失后，在5人的面前顿时金光闪烁，他们每一个人的面前都出现了一个白金宝箱。5人瞬间恢复了过来，见到眼前的白金宝箱都兴奋不已。卧槽，神级装备！那名队长看到白金宝箱里的东西后，顿时瞪大了眼睛，甚至有些不敢相信。而与此同时，在这个副本里，不止这么一个队伍遇到了9翼天使凯子，只要是挑战了地狱级难度和王者难度的队伍，都发生了同样的事情。只不过只有这么一个队伍开出了一件神级装备，但其他的队伍获得的东西也差不到哪里去，有些甚至是获得了宠物蛋。不久后，这个副本发生的事情很快就被散播出去，待美丽国验证了真假后，此消息掀起了一阵不小的轰动。很快，这个落汤鸡的7转副本一下子就成为了最受欢迎的副本。慢慢的，不仅仅是7转的副本，8转、9转的副本中也都出现了9翼天使凯子的身影。只要这些队伍挑战地狱级难度和王者级难度，
就有概率能遇见这位幸运女神。而得到的白金宝箱开出来的大多数都是好东西，最次的都是一小堆金币。只要跪下来膜拜一番，就能得到平时难以得到的好东西。美丽国的这些转职者当然不会拒绝了，因为有了概率问题，打到最后的 BOSS， 谁能开出幸运女神，那全队都会叫他一声爸爸。而一手策划这件事的特莫斯布考普总统见到时机已成熟，便开始对外声称这是美丽国的守护神，他是光之神9翼天使凯子，是我们美丽国的守护神。然后特莫斯布考普总统开始在首都华盛顿建造凯子的神像，那神像造得栩栩如生，美丽至极，让人看了都不禁发出一声赞叹，不愧是我美丽国的守护女神，威武不凡，还长得这么国色天香。然后特莫斯布考普总统开始在每一个大城市建造凯子的神像，并对外宣称每一个星期日都可以来膜拜一次，一定要心诚，就会得到守护神的眷顾，获得大量的经验。不过要达到至少6转膜拜后才能得到大量的经验。其实特莫斯布考普总统在每一个凯子神像那里都安排了一个人，专门在星期日这一天放经验烟花。众人获得了大量经验后，虽然知道那是经验烟花，但都没有人敢说出口，反正他们不管，这就是守护神凯子的眷顾，只要跪下去拜一拜就能获得大量的经验，这种好事上哪找去。一时间，美丽国的守护神事件传遍了全世界，其他的国家转职者也纷纷闻名而来。只不过他国的转职者需要交纳副本费用、膜拜神像的费用，才能下副本和膜拜守护神神像。不得不说，特莫斯布考普总统的这一手玩得很漂亮。龙国这一边得知了此事后，自然也派了人过去验证真假。在得知了事情的真实性后，龙国并没有做出什么行动。此时此刻，经过了一段时间的奋斗后，韩阳终于达到了350级，而且是全队达到了350级。这一次，韩阳需要的7转转职材料竟然异常的顺利，一下子就凑齐了。而且这些材料并不稀奇，都是平时可以刷到的转职材料，这不禁让韩阳有些疑惑起来。只不过想要完成转职，还需要下一个副本，选择王者级难度，并顺利通过，就可完成7转转职任务。这对于现在的韩阳来说，似乎更加简单。难道又是莫德甘晴这个黑女人搞的鬼？带着疑惑，韩阳已经来到了这个副本的入口处。这是一个7转的材料副本，王者级难度的副本怪物要比经验副本强很多。韩阳没有丝毫的犹豫，直接选择了王者级难度，一脚踏入了副本入口处。这可是7转的转职任务，哪怕前面是刀山火海，韩阳也不可能放弃的。一进入副本后，韩阳第一眼看到的明明是一片沼泽，上面还有许多毒蛤蟆在蹦跶，可仅仅1秒钟后，他眼前的场景就发生了变化。场景画面一转，韩阳出现在了一间类似密室一样的空间里。这间密室里全是书架，上面不知道堆放了多少本书，也不知道这些都是什么书。就在中间位置放着一个长方形的书桌，书桌上面一样堆满了各种各样的书籍。而就在书桌旁坐着一位满头黄发的小矮人，他好像不是人类，但却有着人类的五官，戴着一双眼睛，拿着一个放大镜，正在认真地看着一本书。对于韩阳的到来，这个黄毛小矮人似乎并没有察觉到，又或者说察觉到了，但没有理会。正当韩阳疑惑之时，在他的面前突然有紫光闪动，莫德甘晴挪着他的性感腰肢出现在了韩阳的面前。我就知道是你。韩阳没好气的先开了口。莫德甘晴一下子就凑到了韩阳的面前，道：小鬼，你应该知道我姐姐在美丽国的事了吧？没想到这件女人还挺聪明，竟然想出了这种办法来收取信仰之力。韩阳的头稍稍往后挪了挪，对方靠得那么近，他真怕对方一言不合亲上自己一口。你觉得你姐姐的这个方法可行吗？我觉得你们并不是这个世界的神，就算美丽国的那些人诚心膜拜，你姐姐应该也不会获得所谓的信仰之力。莫德甘晴闻言露出了一抹又好看又邪魅的笑容，心情似乎还不错，笑道：啊，小鬼，你说的这句话我很喜欢，你说的没错，我也觉得这个方法不可行，他只能白费功夫罢了。韩阳上下打量了一番莫德甘晴，然后说道：你这一次把我弄到这里来，又想怎么对付我？想阻止我转职成功？第132章，喂，这很好笑吗？莫德甘晴又凑到了韩阳的面前，邪魅一笑，道：本神今天心情不错，就让你成功7转又如何？韩阳闻言眉目一扬，有些诧异，道：你会这么好心？莫德甘晴伸出手勾起韩阳的下巴，声音充满了诱惑，妩媚的说道：我看起来像是坏人吗？不对，我看起来像是坏神吗？韩阳起了一身的鸡皮疙瘩，赶忙往后退去，道：我看你肯定是觉得阻碍我反而让我获得丰厚的奖励，这才没有阻碍我吧？哎，你说的这个也对，万一这次阻碍你又失败了，我这里的暗幕技能书都被你给拿走了，那可怎么办？你说是不是啊，小鬼？韩阳总觉得今天的莫德甘晴怪怪的，再次上下打量了一番对方，试探性的问道：哦，暗幕的专属技能书？
你那还有没有攻击类的暗幕技能？很牛逼的那种，很牛逼的攻击类技能。小鬼，你猜我会不会告诉你？莫德甘情挽着自己的手臂，尖尖的指甲不停地敲动着。韩阳给他翻了个白眼，女人就是女人，神也不例外，就是这么麻烦。想了一会后，韩阳的嘴角一扬，道：你来到这个世界的目的，不就是为了得到这个世界的信仰之力吗？既然我不可能成为你的忠实信徒，成为你的信仰载体，那你可以成为我的守护神啊！只要我以后得到了信仰之力，那你一定也可以从我这里得到好处的吧？此言一出，莫德甘情冷笑了一声，道：成为你的守护神？哼，小鬼，你想的倒是挺美的。韩阳撇撇嘴，摸了摸鼻子，道：怎么？难道我说的这个方法不可行？莫德甘情闻言，双眼微眯，突然陷入了沉思。见到这一幕，韩阳倒是有些惊疑，自己也只是胡乱猜测，这么胡乱一说，难道还真的让自己猜对了？如果自己能拥有这么一位守护神，那自己会得到怎样的好处？这个世界100年来，作为一名转职者，能拥有一名神明作为守护神，这应该是史无前例的。想到这，韩阳忍不住有些兴奋起来，用着期待的目光看向莫德甘情。看到对方这么看着自己，莫德甘情冷哼了一声，不屑地笑道：小鬼，你还真是异想天开啊！我可是高高在上的黑暗之神，怎么可能甘愿成为你一个人类小鬼的守护神？你想屁吃呢？这黑女人估计在这个世界待久了，都会这个世界的方言了。韩阳也不气馁，道：那你老实告诉我，如果你成为我的守护神，以后我得到了这个世界的信仰之力，那你是不是也能得到信仰之力呢？或多或少的问题，对不对？莫德甘情扬起了头，道：你猜我会不会告诉你？韩阳轻叹了一口气，便也不再问了。不过他确实没有气馁，这种天大的好事，如果就这么轻易的成功了，那其他人还玩不完了？看到韩阳低头不语，莫德甘情心中偷笑，道：有那功夫想这种不切实际的事情，还不如想想你现在怎么完成7转的转职任务吧。韩阳闻言抬头朝四周看了看，道：这个是什么副本？你倒是给我任务提示啊！没有任务提示，我怎么完成？嘿，没有任务提示，你找我，自己想办法去。至于这个是什么副本，我也不知道，我只是随机了一个副本而已。莫德甘情双手叉腰，一点也不像是一个神明的样子。韩阳无奈地摇摇头，又朝四周打量了一番，最后目光落在了坐在书桌旁的那位黄毛小矮人身上。见此，韩阳瞟了一眼莫德甘情，然后走了过去。您好。韩阳走到黄毛小矮人的面前，有礼貌地打了一声招呼，可对方并没有理会韩阳，头也不抬一下。您好。韩阳又试了一次，可对方依旧埋头苦读，没有理会韩阳。莫德甘情就站在一旁，默不作声地看着韩阳的笑话。韩阳越是吃瘪，他越是高兴。韩阳可不甘心，干脆也不礼貌了，直接说道：嘿，老头，我有什么可以帮你的吗？这话一出，黄毛小矮人竟然抬起了头，看向韩阳。哎呦，我这破书屋竟然来客人了，很是罕见啊。黄毛小矮人的声音有些沙哑难听，他扶了扶镜框，站在了凳子上，上下打量了一番韩阳。韩阳勉强地挤出一抹笑容，道：那我有什么可以帮你的吗？黄毛小老头低头想了想，道：我在这里看书看得太久了，很是无聊，要不你说个笑话给我听，只要能逗我笑了，我就给你一些奖励。说笑话逗你笑？韩阳有些无语，不过还好，总算是触发了任务提示。可这说笑话我也不在行啊。韩阳挠了挠头，有些犯难起来。小家伙，想好再说哦，你只有一次机会。黄毛小老头突然跳上了书桌，就这么静静地等着韩阳开口。只有一次机会，韩阳不得不慎重起来。想了半天，韩阳终于想到了一个之前在网上看到的笑话，希望有用。毕竟他现在实在想不出什么笑话来了。老头，你听好了，在一个粪坑里，一只小蛆虫问妈妈说：妈妈，妈妈，我们为什么要吃屎啊？小蛆虫的妈妈很严肃地说道：吃饭的时候不要说那么恶心的话。说完，韩阳有些紧张地看着面前的黄毛小矮人，可是伴随着一声乌鸦叫声响起，一股冷风带着几片枯叶飘过。完了，这老头愣住了，没有笑。可正当韩阳以为任务失败时，那黄毛小矮人突然捧腹大笑起来，还在书桌上笑得打起了滚。哈，笑死我了！吃屎！哈，吃饭！哈，笑死我了！哈哈哈哈！这突然的笑声把韩阳吓了一跳，在一旁没有笑的莫德甘情一脸懵逼地看着黄毛小矮人。这好笑吗？喂，黄毛老头，这好笑吗？你能不能有点出息？就算这笑话好笑，你也不用笑得这么夸张吧？你这演技太浮夸了，一点也不好笑。第133章，成功7转，挑选一本神书。看着黄毛小矮人在书桌上笑得来回打滚，
这把韩阳都给整尴尬了。莫德甘晴更是翻了个大大的白眼，在一旁双手插胸，一副极度无语的表情。他确实是随便随机了一个副本，可没想到随机到的竟然是这种特殊副本。所谓的特殊副本，其实就是秘境一类的地方，像这个书屋秘境，转职者想要找到并进入，显然是很难的。要不然，这个黄毛小矮人见到韩阳后也不会这般惊讶。想必从这个书屋秘境诞生以来，极少数人进来过，甚至有没有人进来过还是未知的。莫德甘晴没想到自己随便随机一个副本，竟然还便宜了这个小鬼。这个小鬼的运气真的那么好？过了几分钟后，那个黄毛小矮人终于恢复了正常，朝一脸尴尬的韩阳说道：“把你的转职材料都拿出来吧，我看看是否都是我需要的东西。”韩阳惊疑之下，直接就将凑齐的7转职材料全部拿了出来，堆放在书桌上。黄毛小矮人走到转职材料前，拿起了一个放大镜，一个一个的去查看。见此，韩阳也不急，在一旁耐心的等待。又过了几分钟后，不错，你成功通过了考验。黄毛小矮人仰头看向韩阳，面带微笑：“恭喜你，完成了7转职任务。恭喜你，你原地转职成功了。”2条提示响起，韩阳的身上便有一道黑芒直冲天灵盖。韩阳舒服的呻吟了一声。这种原地转职成功的感觉确实会让身体感受到一阵爽感，虽然没有去了的感觉舒服，但也不差。达到7转后，韩阳的各项属性也发生了巨大的变化，说的白一点，就是现在的韩阳更强了。如果再和那井上袅袅打上一场，也许连黑暗领域都不用开，就可以把对方给秒了。你的笑话成功逗笑了我，按照任务要求，我可以给你一个奖励。我这里没什么好东西可以给你，我最大的财富就是这些书，你可以在这里任意挑选一本书带走，只能挑一本哦。说完，黄毛小矮人将那些转职材料收了起来，然后坐回了椅子上，继续看他的书去了。挑书还只能挑一本。韩阳看着满屋子的书籍，顿时感觉头痛起来，也不知道这满屋子装的都是什么类型的书籍。带着一丝好奇，韩阳开始在各个书架上随意的翻看起来。好家伙，这些书一大半韩阳都是看不懂的，千奇百怪，还有很多都不是龙文记载的。但韩阳隐隐觉得这些书都不简单，有一些打开的瞬间还有光芒闪动，这一看就不是凡物。只是韩阳并不知道这些书具有什么效果和功能，所以翻看了半天，韩阳也没能挑出一本来。韩阳有些无奈地看向在一旁漫不经心的莫德甘晴，开口道：“喂，黑暗之神，你能不能挑一本对我有用的书？”莫德甘晴轻轻地哼了一声，别过脸去，不理会韩阳。韩阳切了一声：“不理我，到时候有你求我的时候。”正当韩阳犯难时，他突然想到了之前老爸送给他的言行之书，不知道这里有没有。想到这，韩阳赶忙走到黄毛小矮人的面前，笑道：“老头，你这里有没有一本叫做言行之书的书？”黄毛小矮人抬起头，指向韩阳身后的一个书架说道：“有，就在那里的第3层第12本就是了。”韩阳微微一愣，他本来不抱什么希望的，可没想到对方竟然直接就告诉了他。韩阳一喜，转身走到那个书架面前，第3层第12本，第12，找到了。韩阳将这本书抽了出来，一看还真的是言行之书，之前老爸刷到了2本，难道他也进过这个书屋？言行之书虽然只是传说级的特殊装备部件，可这其中的属性还是很强大的，特别是其中的召唤功能。如果在外面遇到危险，他就可以把剑灵姐姐召唤过来，当然剑灵姐姐通常一直在他身边的，倒是不需要召唤。只是这个召唤的功能很容易被屏蔽掉，就比如在现在的这个特殊副本里就无法进行召唤。而且这个言行之书是有7本的，如今这是第3本。想到这，韩阳又朝黄毛小矮人问道：“老头，这本言行之书你这里一共有几本？”黄毛小老头头也不抬地回答道：“我这里就这一本。”韩阳微微有些失望，看来其他的言行之书散落在了不同的副本里。可这个时候，莫德甘晴悄无声息地走到韩阳的身边，一把就将韩阳手中的言行之书给夺了过去。言行之书，这是个好东西啊，我用了之后就可以随时联系你了，要不然每次都只能在副本里找你，有点麻烦。韩阳闻言一惊，郁闷道：“什么玩意？你可以使用言行之书？”我说：“莫甘娜姐姐，这是我的任务奖励，你不能就这样抢走吧？”莫德甘晴得意地笑了笑，道：“我就抢了怎么了？你能拿我怎么样？还有，小鬼，和你说过多少次了，本神叫莫德甘晴，不叫莫甘娜。”韩阳哼了一声，嘟囔道：“那还不如叫莫甘娜好听呢。”这下倒好，言行之书被抢了。韩阳本打算等灵儿姐生日的时候送给她呢，没有了言行之书，那自己又该挑哪一本书呢？喂，你抢了我的言行之书，不应该帮我重新挑一本吗？韩阳没好气地看向莫德甘晴。
可此时的莫德甘晴没有理会韩阳，而是直接加入了言行之书中。下一秒，韩阳的言行之书震动了一下。韩阳将自己的言行之书拿了出来，上面便有了第三人的信息显示。第一人韩龙，什么情况？竟然有人加入了？可这一堆的问号是什么鬼？这第三人的信息显示竟然是一长串的问号。韩阳无奈的一笑，回道：老爸，这是我一个朋友，有点神秘，你别理他，他说的话你也千万不能信，你就叫他问号就行。第134章，书中自有黄金屋，你细品。第一人韩龙，什么？你的朋友叫问号？此时的韩龙确实是一头问号，又问道：那这个言行之书是你刷到的？韩阳想了想，总不能说本来是自己得到的言行之书，结果被抢了吧？没有，不是我刷到的，是他自己走了狗屎运得到的。你若是觉得叫问号有些别扭，你就叫他莫甘娜也行。这时莫德甘晴终于忍不住加入了。第三人，本神叫莫德甘晴，不叫问号，也不叫莫甘娜。见到这条信息，韩龙呵呵一笑，道：小杨，你这朋友确实与众不同。嗨，好了，不和你们瞎聊了，我正在干 boss 呢。小杨，注意安全。说完，韩龙就直接下线了。好家伙，不愧是我韩阳的老爸，一边打 boss 还能一边聊天呢，强。韩阳收起言行之书后，看向了莫德甘晴，道：我可警告你，不准找我老爸乱说话，而且我老爸也不可能会相信你的。莫德甘晴冷哼了一声，也不说话。韩阳又走到了黄毛小矮人面前，道：尊敬的老头，你能不能告诉我，这里哪一本书比较适合我呢？黄毛小矮人抬头看向韩阳，思考了一会，道：我这里的书每一本都是精品神书，我倒是有一本珍藏了许久的精品，不知道你感不感兴趣？卧槽，对方的珍藏，那绝对是神书。韩阳赶忙笑道：那自然是感兴趣的。黄毛小矮人犹豫了一下，道：这样啊，好吧，这本书就在第10个书架的第7层第69本。哦，韩阳好奇之下，大感兴趣的走到了第10个书架面前。第7层第69本，找到了。韩阳一把将这本书抽了出来，定眼一看，这本书的书封上写着3个金光闪闪的大字：小黄书。小黄书？韩阳愣了一下，有些惊疑不定的扭头看向黄毛小矮人。这老头看着挺正经的，难道珍藏的这玩意不正经？带着浓浓的好奇，韩阳打开了这本小黄书。这一看，直接把韩阳给看傻眼了。这小黄书里竟然是一个软件库！好家伙，韩阳直呼好家伙，里面一堆水果视频，什么黄瓜视频、榴莲视频、蘑菇视频、丝瓜视频等等，还有什么91视频、快播视频，太多了，看都看不过来。不仅如此，还有各种游戏，什么同班同学、女学生和女老师在房间里近亲什么什么的，还有其他的精品就不说了，太多了。就算是韩阳，此时也看得面红耳赤的。这死老头，这就是他的珍藏！我尼玛！正当韩阳看得入迷时，莫德甘晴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了韩阳的身边。小鬼，找到什么神书？韩阳吓了一跳，赶忙将小黄书合了起来，道：确实是神书，不过对我没什么用。说完，韩阳直接将小黄书给塞了回去，然后顺手抽出了旁边的另一本书。莫德甘晴看见韩阳一副做贼心虚的模样，不禁有些好奇，道：哦，我倒要看看是什么神书。看到莫德甘晴伸手去拿小黄书，韩阳却是心中偷笑，道：黑暗之神，可别怪我没有提醒你，这本神书的内容可能会让你感到不适，我劝你还是不要拿来看的好。莫德甘晴闻言不屑地切了一声，道：我可是黑暗之神，什么书的内容会让我感到不适？你这小鬼说的话可不能信，不信就不信。韩阳在一旁一副看好戏的表情。莫德甘晴确实不信韩阳说的话，然后直接将手中的小黄书给打开了。这一打开，莫德甘晴一开始还是一脸古怪的表情，可他竟然还在小黄书中进行了一番操作。可能他一开始并不知道那些是什么东西，但等他进行了一番操作后，书中便传来了奇奇怪怪的声音。看了几秒钟后，莫德甘晴本来紫色的皮肤一下子变红了，怎么形容呢？就像是一只活虾一下子被煮熟了的感觉，红彤彤的。啊！一声尖叫，莫德甘晴啪的一声将小黄书合了起来，然后一把将小黄书给塞了回去。在一旁的韩阳顿时哈哈大笑起来，道：我都和你说了，你偏不信，哈哈。莫德甘晴的背后双翅不断的扇动了，两只尖尖的耳朵还喷出了白气，那样子看起来又诡异又好笑。你这可恶的小鬼！莫德甘晴气炸了，可他却拿韩阳没有办法，只能气气的一转身便在原地消失不见了。韩阳看了看书屋的四周，道：黑暗之神就这样走了，切，真没意思。说完，
韩阳随意地看了一眼自己手中的书，书的封面是书中自有黄金屋。书中自有黄金屋，我靠，这名字看起来很正经，里面不会也是那些玩意吧？说完，韩阳有些好奇地打开，一打开，书中顿时有金光闪现，然后韩阳看到了书中的提示：书中自有黄金屋，品质神级。本书中蕴藏着一个黄金屋，持有本书者每日可在书中的黄金屋提取金币。当前黄金屋每日的金币产量是1000，黄金屋可进行升级，等级越高，每日的金币产量就越高。黄金屋的等级没有限制，可无限升级。升级黄金屋所需材料：金叶子，神级物品。黄金屋的等级越高，升级所需的金叶子数量就越多。看到这些提示，韩阳心中狂喜，没想到自己随便拿了一本书，竟然是神级品质。最重要的是，这书中的黄金屋每日竟然可以生产金币，这可是金币啊！金币这玩意本来就难爆，而且用处极大。韩阳听见林姐姐说，神出鬼没的流浪商人出售的物品全都需要金币才能购买，而且流浪商人出售的东西都是极品，如果能遇到自己有足够多的金币，那就直接起飞了。而且听见林姐姐说，流浪商人的商店里甚至有传说中的复活卷轴出售，这和韩阳的黑暗复活技能是一样的逆天存在，这种已经属于是打破游戏规则的复活道具了。第135章，就它了，不愧是神书，就它了。韩阳一把将这本黄金屋合上。这个书屋虽然都是精品神书，可一大半是自己看不懂的。莫德甘琴那个女人又不肯告诉自己哪一本最适合自己，而这死老头的珍藏神书竟然是那种玩意。目前看来，这本黄金屋对自己是帮助最大的。虽然现在每一天只能提取1000金币，但对于7转转职者来说，有时候1个月也刷不到1000金币。更何况这本黄金屋还能进行升级，而且还是无限升级，这简直不要太逆天，以后这本书就是自己的小金库了。这般想着，韩阳拿着黄金屋走到了黄毛小矮人的面前，笑道：嘿，老头，我挑好了，就这本吧，不过你的那本珍藏也很不错，你能不能一道送给我呀？黄毛小矮人抬起头，扶了扶自己的近况，看了看韩阳手中的黄金屋，道：鱼和熊掌不可兼得，你只能挑一本，你现在去换回我的珍藏也是可以的。韩阳有些小失望，心中暗骂这小老头太小气了，这满屋子的书，没有1000万本也有100万本了，送我2本书都舍不得。行吧，既然这样，那我还是挑这本好了。韩阳晃了晃手中的这本黄金屋，还是有一些爱不释手的。黄毛小矮人满意的点点头，道：很好，做人啊就不能太贪心，这贪心的人啊，到最后往往都是一无所有的。说完，黄毛小矮人在杂乱的书桌上一阵的翻找，找出了一个金黄色的盒子来，递给了韩阳，道：既然你挑了这本书，那这个盒子也一并送给你了，毕竟书被挑走了，这个盒子留在这里也没用了。哦，还有东西送？韩阳看见这个金黄色的盒子，顿时眼睛一亮，赶忙接过，笑道：谢谢。韩阳掂了掂了这个盒子，还挺重，便忍不住直接打开了。盒子一打开，便是一阵金光映射出来，照得韩阳整个脸都黄了。卧槽！韩阳惊呼一声，这个盒子里的竟然是堆放整整齐齐的金叶子。盒子虽然不大，但金叶子也不大，堆满了整个盒子，这一看数量还不少。刚还骂这小老头小气呢，没想到这回就送了自己一份大礼。嘿，尊敬的小老头，不知道我应该怎么称呼你啊？还有，我以后如果还想来找你的话，应该去哪里找你？黄毛小老头终于白了韩阳一眼，道：都这个时候了，你才想起来问我叫什么？罢了罢了，小老头就小老头吧。至于你以后还想来找我，我也不知道你要如何才能找到我。韩阳闻言不好意思的挠挠头，一脸的陪笑。对于以后还能不能找到这个小老头，韩阳也没有气馁，这不还有黑暗之神呢吗？这般想着，韩阳还朝四周看了看。隐藏起来的莫德甘琴一看韩阳就知道对方在想什么了，马上忍不住开口道：小鬼，你就别指望我了，这个副本是我随便随机出来的，让我固定去找出这个副本来，我也是做不到的，好吗？这最后的希望也给韩阳打破了。这时黄毛小老头开口道：好了好了，你该走了，小老要继续看书了，不过我得提醒你一句，这女人可不简单，你以后可得防着她点。此话一出，莫德甘琴顿时就怒了起来：喂，你个死老头，你在说什么？我看着像坏人啊？呸，坏什么？黄毛小老头也不搭理莫德甘琴，韩阳甚至觉得这个小老头根本不怕这所谓的黑暗之神。更甚的是，韩阳觉得这小老头根本不把莫德甘琴放在眼里。韩阳怀疑自己的这7转转职任务不是莫德甘琴设置的，因为他无法操控小老头。也就是说，这个说笑话逗对方笑的任务，其实是小老头自己设定出来的。想到这，韩阳又是满脸的疑惑。不过还没等他问出来，黄毛小老头手一挥，
韩阳的眼前便是白光茫茫，什么也看不见了。等韩阳恢复清明后，他已经离开了那个书屋副本，被传送到了之前的副本入口处。那个书屋可是一个可遇不可求的超级副本，韩阳还真的有点舍不得离开，不知道以后还能不能再进去了。叹了口气，韩阳看了看手中的黄金屋和盒子，这个特殊副本比较偏僻，平时也没有人来刷，所以韩阳现在已经心痒痒了。怎么刷了这么久，这个转职任务很难刷吗？此话一出，韩阳吓了一跳，他还沉浸在书屋中的氛围里呢，竟然忘了自己的剑灵姐姐。剑灵本来守在副本入口处嗑着瓜子喝着奶茶的，不过还是习惯性的玩起了隐身，也刚好韩阳从副本里出来。剑灵姐姐不难刷，只是我运气好，遇到了不一样的 NPC， 还得到了不错的奖励。剑灵看了看韩阳手中的东西，道：哦，什么不错的奖励？韩阳凑到了剑灵的面前，笑道：说出来我怕吓死你。看着韩阳这张人畜无害的俊脸凑得那么近，剑灵直接伸手将韩阳的脸给挪开了，道：别卖关子。韩阳神秘一笑，道：就是这个，一本自带金库的神书，还有可以升级金库神书的金叶子材料，现在这个金库才1级，我每天就可以从里面提取1000金币。剑灵闻言有些惊讶，道：哦，真的这么厉害？韩阳干脆直接将黄金屋和盒子递给了剑灵姐姐。剑灵接过，仔细的查看了一番，这越看越觉得心惊，这世界上竟然有这么变态的东西。金币的爆率本来就低，而且用处还极大，有时候你拿钱还不一定能买得到金币。可想而知，这1年的时间里，爪哇国要吐多少血了。不过成为了美丽国的附属国后，井上窜稀也摆烂了，他直接说这金币他拿不出那么多，然后让美丽国帮助，毕竟我爪哇国现在可是你美丽国的附属国了，如果付不起这个金币，人家龙国就要打过来了。小杨，你的运气也太好了，这本书你可要好好藏好了，千万不能让别人发现了，要不然觊觎他的人可就太多了。第136章，卧槽，发财了！剑灵姐姐说的没错，所以这个秘密我只告诉我最亲近的人，这不就告诉剑灵姐姐你了吗？剑灵闻言，将黄金屋和盒子塞回了韩阳的手里，道：少贫嘴。韩阳此时的心情很不错，左右看了看，道：剑灵姐姐，我们找一个没人的地方，把这本黄金屋升级了吧。没人的地方？这里不就是一个人都没有吗？正当剑灵这般想的时候，韩阳就一把拉起他的手，朝着不远处的一间小草屋走去。这间小草屋很小，而且很隐蔽，韩阳2人蹲在里面像做贼似的，有点小滑稽。韩阳将黄金屋打开，放在了地上，然后从盒子里取出了一把金叶子。金叶子一出现，黄金屋里马上就出现了提示：书中自有黄金屋目前等级 LV1， 书中自有黄金屋升级所需材料金叶子数量1片，书中自有黄金屋下一等级 LV2， 书中自有黄金屋升至 LV3 所需金叶子数量1片。只需要1片金叶子就能升级吗？韩阳心中一喜，马上进行了升级。恭喜你，书中自有黄金屋升级成功，目前等级 LV2。 成功了！韩阳笑道，不知道这升级有没有概率问题，会不会失败？一旁的剑灵说道，想知道的话，给我升几级不就知道了吗？也对，剑灵姐姐，你来试试。说着，韩阳将手里的金叶子递给了剑灵，可剑灵并没有接，而是说道，还是不要了吧，你说的那个书还不知道要怎样才能找到，而且这金叶子看起来也珍贵的很，说不定就这么一盒，万一我升级失败了，那就得不偿失了，还是你来升级吧。韩阳闻言点点头，剑灵姐姐可真懂事，这男人啊，最喜欢懂事的女人了。好，那我就不客气了。说完，韩阳开始给黄金屋疯狂的升级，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升级没有失败概率，又或者韩阳的运气实在太好，这途中竟然一次都没有失败过，直到一口气升到了20级，这需要的金叶子数量也是1片。20级开始，需要的金叶子数量就是2片了。不过这盒子中的金叶子数量确实很多，所以韩阳也不心疼金叶子，依旧疯狂的点击升级。当黄金屋升到30级后，需要的金叶子数量就是3片了，而这盒子中的金叶子看起来还有一半的样子。韩阳没有继续升级，而是查看了当前黄金屋每天可提取的金币数量是多少。之前每天是1000金币，而且韩阳没有进行提取。书中自有黄金屋目前每天的产量5万，今天提取次数1。我靠，5万金币！韩阳吃惊的和剑灵对视一眼。小杨，你发财了！剑灵忍不住开口道。韩阳的小心脏开始砰砰直跳，这比中了500万还刺激。如今的金叶子还有1半，不知道能升到多少级。不管了，继续升级。说完，韩阳再一次操作起来，一顿操作猛如虎，每一次升级成功都会发出金子碰撞的声音，还有一道金芒闪动，这声音越听入耳，金芒也是让人身心舒爽。韩阳也在这叮叮叮的碰撞声中逐渐沉醉，
而一旁的剑灵姐姐倒是很平静，主要是看不到她的脸，也不知道她此时是什么表情。终于在黄金屋升至 LV44 的时候，韩阳不得不停了下来，因为盒子中的金叶子只剩下了4片，而到了40级的时候，升级一次就需要5片金叶子了。我靠，差1片，是谁把这1片偷走了？44级，这级数看起来不太吉利啊。一旁的剑灵姐姐没好气道：“好了，可以了，你就知足吧。”韩阳微微一笑，马上查看起了 LV44级的黄金屋。书中自有黄金屋 LV44， 书中自有黄金屋目前每天的产量100500，今天提取次数1。看到这个金币数量，韩阳目瞪口呆，然后韩阳直接点击了金币提取。下一刻，哗啦啦，哗啦啦，哗啦啦，凭空而降的金币在茅草屋里顿时堆成了小山，而金币散发出的金光更是从茅草屋的各个缝隙中透射出去。这一刻，金币的金芒已经亮瞎了韩阳和剑灵姐姐的眼睛。这可是10万多的金币啊，而且一天就有这么多。韩阳和剑灵姐姐缓缓地扭头对视了一起，然后都没有说话。过了一会后，缓过神来的韩阳说道：“这黄金屋也真是的，提取的金币就不能直接放入我的背包中吗？这让我怎么装？”剑灵则是没好气道：“要不我帮你装？”韩阳倒是很大方地笑了笑，道：“可以啊，只要剑灵姐姐喜欢。”这位剑灵姐姐天天都陪在自己身边保护自己，这点金币对于每天都可以提取的韩阳来说，还真的不算什么了。剑灵却是打开了特定的金币商场，然后在里面购买了一个金币储物袋，递给了韩阳，道：“这个袋子可以容纳100万金币，只够你装10天的，之后的袋子你就自己买吧。还有啊，富不露财，记住了。”韩阳接过袋子，将金光闪闪的10.5万金币全部装了进去。装好后，韩阳并没有收起来，而且塞到了剑灵姐姐的手里，道：“剑灵姐姐，这是送给你的，辛苦你每天都贴身保护我，这样一来，你都没有时间去刷副本了。”剑灵微微一愣，道：“你不用送给我，你之前帮我做了强势阶段的装备，已经很好了。”“哎，那不一样，你就收下吧。我还想问你，怎么才能找到那个流浪商人呢？”剑灵也不矫情，直接就收下了这些金币。反正韩阳每天都可以提取这么多金币，他一点也不担心对方没有金币花。流浪商人一直是一个谜，只是有人见过才将这个消息公布出来的。到底有没有这个流浪商人，我是无法去验证的，因为我没有见到过流浪商人。韩阳闻言抿了抿嘴唇，道：“这样吗？那不着急，等我从迷雾森林出来后，再想办法找到这个流浪商人。我运气好，应该能找到这家伙。”流浪商人韩阳肯定是要找到的，现在的他拥有这么多取之不尽的金币，那最大的用处就在流浪商人那里。第137章，前往凶名在外的迷雾森林。3天后，龙的传人小队每一个人都成功达到了7转，而且现在的他们都是有编制的，享受着国家待遇，所以他们一达到7转后，就得到了国家奖励的神级武器，还有一身的传说级装备。除了国家，他们的背景也极其深厚，资源是自然不缺的。至于韩阳，达到7转后，他本应该直接前往迷雾森林的，但众人都舍不得韩阳，准确的说是担心韩阳，便留了他几天。这几天的时间里，韩阳其实完全可以帮他们将武器强化至10阶段的，但如今他的这个秘密属于国家最高机密，就连老爸的陈秘书都没办法享受。虽然让他们人手一件神级的强10阶段武器，实力肯定会飙升数倍，但目前不太适合暴露。如今他的老爸一身的强10阶段装备，自己拿的也是强10阶段的武器，剑灵姐姐也是如此。这已经让美丽国注意到了，这种程度，对方只会认为龙国舍得大量的资源去培养这双龙。可如果这强10阶段的装备一下子变多了，那美丽国肯定会派人调查。而今日，韩阳就要前往迷雾森林了。这迷雾森林在龙国的一个叫柳镇关的地方，这个地方人迹罕见，四处都是高山树林，而且属于未开发的迷雾区域。除了这个特殊副本迷雾森林，就再也没有其他的副本或者野怪区域了。加上迷雾森林凶名在外，那来这里的人就更加少了。而今日，韩龙、陈毅、剑灵、胡灵儿等人都随着韩阳来到了此处，只是为了送韩阳而已。这可把韩阳给整无语了，搞得自己好像要奔赴前线战场一样。你们这样很容易让我有去无回的呀！一进入迷雾区域，众人的可见度就变低起来。这里常年被一股浓浓的雾气笼罩，所以才会称之为迷雾区域。没有人知道迷雾区域内有什么，他们只知道里面充满了未知的凶险。所以100年过去了，迷雾区域的范围还是极大，没办法，探索的难度有点大，而且有些迷雾还有等级限制。就像柳镇关这一片迷雾区域，超过7转后就无法进入了。众人一直将韩阳送到了迷雾森林副本的入口处。好了，各位，你们回去吧。韩阳看了看众人说道。韩龙不是矫情的人，他咧嘴一笑，拍了拍韩阳的肩膀，道：
废话少说，一切小心。韩阳微笑点头道：老爸，我知道了。小杨，注意安全，别忘了孵化宠物蛋。陈毅面带微笑的看着韩阳。知道了，陈秘书。关于这位陈秘书的称呼，其实韩阳纠结了很久，叫陈阿姨吧，对方看起来这么年轻漂亮，这样叫不太礼貌；叫陈姐姐吧，好像不太合适，所以韩阳只能称呼陈秘书了。韩阳可不知道，陈毅是很不喜欢别人叫他陈秘书的，特别是建林叫他陈秘书的时候，他就想发飙。但如果是韩阳叫他的话，他反倒不介意。韩阳有时候甚至想着直接叫妈算了，看这发展程度，如果没有什么意外的话，老爸的这第二春是稳了的。队长，我们等你回来。铃木几人的眼中充满了不舍，一旁的胡灵儿则是轻咬嘴唇，一句话也没说。或许他是想说点什么的，可话到嘴边又落下，又或许是这里人太多，有些话他不好意思说出口，所以他只能轻咬嘴唇，眼巴巴地看着韩阳。见到胡灵儿这副模样，韩阳心中偷笑，然后走到胡灵儿身边，凑到了他的耳边说了几句悄悄话。胡灵儿耳根一红，轻声道：哎呀，小杨，你说什么呢？他们肯定都听到了。刘若冰和赵小希二女见此，只能露出羡慕的神色。韩阳只是哈哈一笑，道：好了，各位，你们回去吧，我只是进去刷个副本而已，别搞得我要去赴死似的。呸呸呸，别说死字，不吉利。赵小希赶忙开口说道。一旁的建林姐姐抬头看了韩阳一眼，淡淡的说了一句：我在这里等你出来。辛苦你了，建林姐姐。说完，韩阳不再逗留，一脚就踏入了迷雾森林的漩涡入口，然后眨眼间就消失在了众人的面前。走之前，韩阳可是将20万的金币送给了老爸，让老爸更快的升级。之前一直都是老爸送他东西，所以收到20万金币的韩龙那是兴奋无比，笑得合不拢嘴。为人父母，他们永远是默默付出的一方，不奢求自己的子女能给自己什么。可如果子女真的给了他们什么，他们自然打心底的高兴。然后韩龙还任命铃木为龙的传人小队副队长，也给了他10万金币作为小队的公共资源。看着韩阳消失在副本入口处，众人稍微沉默了一会。少许后，韩龙看向剑灵道：剑灵大人，这几日就麻烦你了。剑灵点点头道：我已经习惯了。这一句习惯了，让众人都忍不住多看了这位神秘的剑灵大人一眼。过了几分钟后，韩龙终于说道：好了，我们回去吧。可看到铃木站在原地并没有动，韩龙疑惑道：林小子，你在这里发什么呆呢？铃木嘿嘿一笑道：叔叔，这毕竟是让人闻风丧胆的迷雾森林，万一队长在里面遇到可怕的女鬼，被吓得知难而退了，那等会我们岂不是可以一起回去了？此话一出，众人面面相觑。韩龙哈哈一笑道：你小子说的有道理啊，行，我们在这里再等等。剑灵姐姐，剑灵姐姐，隐身中。可这几人在这里左等右等，时间在快速的流逝着。终于等了几个小时后，韩龙一把抓起铃木便腾空飞去。哎，叔叔，你慢点，我刚刚七转，这御空飞行还不太习惯啊。韩龙却是哈哈一笑道：没事没事，飞着飞着就习惯了。结果在韩龙的一番带飞下，直接把铃木给整吐了。最后众人没有选择御空飞行，而是坐回了悬浮飞艇。这时胡灵儿却是走到了韩龙的面前。第138章，咱家小杨这样牛逼，你不用去冒险。悬浮飞艇快速的飞行着，可在飞艇内感受不到一丝强风。看到胡灵儿突然走到自己面前，韩龙疑惑问道：灵儿妹子，怎么了？胡灵儿抿了抿嘴唇，抬头看向韩龙道：叔叔，我想去烟雨塔刷转职书。韩龙闻言微微一惊道：哦，老胡知道吗？韩龙口中的老胡自然就是胡海洋了。胡灵儿摇摇头道：我才不告诉他呢，告诉他，他肯定不给我去。韩龙微微一笑道：那你选择告诉我，我也没有权利让你去，或者阻止你去啊。胡灵儿面露一丝羞涩道：叔叔，我只是不想拖小杨的后腿，他如今可是暗木唯一职业，足够强大。我现在虽然是真火法师，对比其他的隐藏职业，真火法师确实强，可在叔叔和小杨面前还是太弱了。韩龙点点头道：所以你想去烟雨塔刷唯一职业的转职书？胡灵儿坚定的点点头道：神级职业只有转职的时候可以获得，我是没有希望了，但唯一职业我还是有机会去争取的。韩龙摸了摸自己的下巴，对方将这些告诉自己，显然是把自己当成了对方很信任自己，那自己应该是支持呢，还是阻止呢？这烟雨塔是专门刷转职书的地方，胡灵儿的真火法师转职书也是牧师协会的人刷到的，但这烟雨塔的危险一点也不亚于迷雾森林。怎么说呢？这烟雨塔一共有99层，自然是层数越高，难度就越高，而且你进入其中是按照你的转职等级来决定层数的。比如你是3转转职者，
你一旦进入烟雨塔中，那你就必须要刷到30层，并且通关第30层，你才能出来。也就是说，你在烟雨塔中如果打不过了，遇到了生命危险，你是无法主动退出烟雨塔的，要么通关，要么战死。这就烟雨塔的可怕之处，不像其他的副本一样，哪怕你选择了王者级难度，进去后发现打不过还能主动退出副本。可同样的，如果能通关烟雨塔，你就会获得转职书，最低的也是隐藏职业书，其他的就是特殊职业书、唯一职业书。能在烟雨塔获得的转职书，那自然都是不差的。所以明知道有危险，还是有不少的转职者想要进去逆天改命，就算刷不到自己的转职书，拿出去也是可以换到自己的转职书。每一年死在烟雨塔的转职者可不少，也只有10转强者才不会去刷什么烟雨塔，达到了10转这个高度，他们更加的珍惜自己的生命。所以当胡灵儿说想去刷烟雨塔的时候，韩龙还是有些吃惊的。就目前来说，在龙国的国库还有各大职业者协会、各大商城都没有火系法师的唯一职业书，要不然胡灵儿也不想冒这个险。韩龙想了一阵后问道：灵儿妹子，小杨他知道你要去刷烟雨塔吗？胡灵儿摇摇头道：我不敢告诉他，告诉他了，他肯定不会让我去的。韩龙微微叹了一口气道：灵儿妹子，其实我的建议是，你没必要去冒这个险，生命只有一次，死了就死了。万一小杨从迷雾森林出来后找不到你，万一你在烟雨塔出了意外，我不成罪人了吗？可是没什么可是的，小杨他不让你去，叔叔也不想让你去，不就是火系的唯一职业书吗？不一定只有烟雨塔可以报的，叔叔这妖牛逼，咱家小杨这妖牛逼，还怕弄不到这一本唯一职业书吗？胡灵儿闻言低着头沉默了下去。韩龙微微一笑道：灵儿妹子，你不要有什么心理负担，也别想着偷偷去什么烟雨塔，趁着小杨还没回来，你们也别闲着，你们现在最重要的是升级，知道了吗？胡灵儿抬头展颜一笑道：好，谢谢叔叔。说完胡灵儿就走开了。在一旁不远处的陈毅对于两人的对话都是听见了的，这时他走到韩龙身边道：怎么，你对这灵儿妹子好像还挺满意的？韩龙咧嘴一笑道：哎，这满意不满意不是我说了算，只要我家小杨喜欢就行。此时另一边，美丽国，特马斯布考普总统一手策划的美丽国守护神计划显然是失败了。经过这段时间的验证，9翼天使凯子并没有得到这个世界所谓的信仰之力。之前韩阳的猜测是对的，9翼天使凯子不是这个世界的神，而且还是分身降临在此界，这个世界的转职者对他在膜拜，他也是无法获得那信仰之力的。这不禁让凯子有些怀疑他降临到此界是对还是错，因为这个世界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诞生神明，这个世界是否存在信仰之力还是一个问题。这一点其实他的妹妹莫德甘晴要看得比他透，莫德甘晴一到这个世界就只有一个目标，那就是寻找信仰之力的载体，而9翼天使凯子却一直在找其他的办法。莫德甘晴知道，正因为这个世界还没有神明诞生，所以不存在信仰之力，那他要做的就是在这个世界造神，让这个神获得这个世界的信仰之力，然后他通过这个载体也让自己获得信仰之力。而有什么办法能在这个世界快速的造神成功呢？选择神级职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9翼天使凯子一开始选的就是这个，可特么斯布考普总统又不是傻子，就算你说你是神，我也不吃这一套。而莫德干情的目的性更强，他直接花费了大代价弄来了一个唯一职业暗幕。这个暗幕有多强他都不清楚，但只要这个世界的转职者得到了这个唯一职业，加上他的帮助，那这个造神计划很快就能成功。只可惜得到这个唯一职业的是韩阳，韩阳更加不吃莫德干情的这一套。如今韩阳死活不愿意成为莫德干情的信仰之力载体，而只有一缕分身在此界的莫德干情拿韩阳又没有办法，那莫德干情只能想其他的办法，比如韩阳说的让他成为韩阳的守护神。其实莫德干情知道这个办法是可行的。第139章，我愿意，可他是高高在上的黑暗之神，岂会甘愿成为一个人类小鬼的守护神？就是这样，莫德干情和韩阳互不相让，才形成了如今的僵局。美丽国，加入美丽国国籍的井上袅袅，如今在美丽国享受的待遇可谓是无比丰厚的。没办法，美丽国要比爪哇国强太多了，那资源自然就更加丰富了。至于当初是谁伪造了假命令突袭翡翠港，到如今井上窜稀也没能查出来。今日刷了一天副本的井上袅袅正在一个泳池派对中享受着欢愉，泳池里和泳池边上可都是啄木鸟文化中的极品尤物。当初特么斯布考普总统说了要将啄木鸟交给井上袅袅，竟然没有食言。正当井上袅袅快活无边的时候，一道奇异阵图突然出现，智慧老者从阵图中走出，直接就将井上袅袅给拉走了。井上袅袅虽然加入了美丽国，但他前身毕竟是爪哇国，还是爪哇国皇太子，所以
他在美丽国其实并不受待见。转眼之间，井上袅袅就被智慧老者带到了特么斯不考普总统面前。特么斯不考普看了井上袅袅一眼，没有什么表情，淡淡的说道：“和我走一趟。”是。井上袅袅低头应了一声。他现在在美丽国只能忍气吞声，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让他做什么，他就必须去做什么。很快，特么斯不考普带着井上袅袅来到了那个秘密基地。塔科夫和智慧老者只能在外面守着，如今9亿天使凯子的秘密也只有特么斯不考普一人知道。看着这个有些诡异的秘密基地，井上袅袅的眉头不禁微微一皱，但他却不敢多问什么。而看到特么斯不考普总统竟然在这里打开了一个副本入口，井上袅袅的脸色也变得有些难看起来。特么斯不考普也不废话，抓起井上袅袅直接跃进了副本中。轻松解决了藏宝洞的那几只小怪后，光之神9亿天使凯子也再次从宝箱中现身而出。守护女神！一见到9亿天使凯子，井上袅袅直接惊呼了一声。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并没有理会井上袅袅，而是朝凯子说道：“既然这个方法不可行，那就只能用你的方法了。他是神级职业魔灵傀儡师，你可满意？”凯子的目光在井上袅袅身上打量了一番，道：“只要是神级职业就行。”说完，还未等井上袅袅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9亿天使凯子手中的长剑就对准了他，问道：“你可愿意成为我忠实的信徒？”忠实的信徒？井上袅袅一脸的懵逼。只要你心甘情愿地成为本神的忠实信徒，你将快速变强，成为这个世界第一个神明。你会得到许多人的膜拜，你会得到无比强大的信仰之力。听了这句话，井上袅袅才明白发生了什么事。可他心智虽然不成熟，但不代表他傻。所以，井上袅袅直接问道：“我成为你忠实的信徒，我变强的代价是什么？”凯子也直接回答道：“你唯一的代价就是成为信仰之力的载体。你获得的信仰之力，我将汲取一半。”看来凯子并没有莫得甘情那么老实，他并没有告诉井上袅袅，一旦成为他的信徒，那井上袅袅就会变成一具任他操控的傀儡。现在的井上袅袅并不明白信仰之力是什么东西，但连神明都觊觎的东西，那就可想而知了。就这么简单？井上袅袅有点不信。没错，就是这么简单。凯子回答的斩钉截铁。一旁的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却是有些不耐烦的说道：“别废话了，光之神，赶紧和他签订信徒契约吧。这个因为凯子而建造的夫神计划，时间过去了太久了，如今都没有成功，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自然有些着急了。”而凯子却是说道：“这个急不了，如果对方不是心甘情愿的话，这个契约是无法完成的。”特么斯不考普总统闻言，马上扭头看向井上袅袅，道：“怎么？难道你不愿意吗？”这个虽然是问句，可语气中却充满着不容置疑的威严。井上袅袅心中的疑惑还有很多，现在就让他去做一件未知的事情，他自然不愿意。但井上袅袅还是咬了咬牙，道：“我愿意。”特么斯不考普总统满意的点点头，然后看向凯子，道：“你听到了，他说他愿意。”凯子点点头，然后缓缓的升空，举起手中的长剑，对准了井上袅袅：“神圣和正义将与你同行，接受审判吧。”话音一落，一道刺眼的金光打在了井上袅袅的身上。一声嗡鸣响起后，在井上袅袅的头顶上出现了一道阵法图，正在缓缓的旋转着。这一刻，井上袅袅感受到了一股奇异的力量正在冲击着他，但他的灵魂深处正在抗拒着这股力量。随着头顶的阵法图洒下点点金光，井上袅袅的表情开始变得痛苦起来。过了几分钟后，这个信徒契约似乎并没有成功完成。凯子面无表情，冷声道：“你并没有心甘情愿要成为本神的信徒。”此时的井上袅袅咬着牙，表情有些狰狞，眼中充满了莫名的愤怒和不甘。一旁的特么斯不考普总统听到这句话，却是脸色一冷。井上袅袅缓缓地抬头看向了那个所谓的神明，不管这个信徒契约会让自己付出什么代价，我也要变强，我要强到可以秒杀眼前的这个神明。这一刻，井上袅袅升起了一股无比强大的信念，然后强行将灵魂深处的抗拒给抹去了。我愿意。井上袅袅一字一顿地咬牙说道。也是这一刻，在他头顶上的金光阵法图终于朝着他笼罩而下，一层淡淡的金光正在井上袅袅的皮肤表面上流转。而此时的井上袅袅只是低着头，沉默不语。特么斯不考普总统见此不由朝凯子问道：“成功了吗？”凯子缓缓落下，道：“成功了，但还差最后一步。”说完，凯子再次将长剑对准了井上袅袅。唰的一声，长剑上有一道金光朝着井上袅袅飞去。第140章，带上它，从此以后你便不再是凡人。这道金光直接打在了井上袅袅的胸膛上。井上袅袅闷哼一声，只见在他的左胸上顿时出现了一个9亿图案。与此同时，井上袅袅的背后出现了一对机械羽翼，只不过由2翼慢慢的变成了4翼。
这两对机械羽翼中不断的有电流闪动，比起之前似乎强大了不少。下一秒，凯子再次长剑一挥，一个金光面具缓缓地落在了井上袅袅的面前。戴上它，等你成长到9亿之时，你便是9亿魔神。井上袅袅深呼吸了一口气，一把抓起悬浮在面前的金光面具。一旁的特莫斯不考普总统拍了拍井上袅袅的肩膀，难得露出一丝微笑道：“戴上它，从此以后你便不再是凡人，但从这一刻起，你也无法再将这个面具摘下来了。”井上袅袅没有说话，他自然清楚，他们这是要抹去找蛙国皇太子井上袅袅这个人。只要戴上这个面具，他现在就是4亿魔神，从此以后就再也没有魔灵傀儡师了。你现在已经成为了本神的忠实信徒，也通过了我的审判，获得了我的传承之力。你现在的实力已经得到了一定的提升，你依然可以召唤魔灵傀儡，但你现在已经拥有了近战属性，也就是说，你现在可远程可近战输出都拥有同样的强大伤害数值。听到这话，井上袅袅竟然心中一喜，可近战可远程。要知道，虽然他是神级职业，但魔灵傀儡师靠的就是召唤魔灵傀儡进行战斗，属于远程职业，一旦遇到近战厉害的神级职业，他是很被动的，打起来很难受。可如果可近战可远程呢？既然现在已经完成了契约，井上袅袅已经没有退路可走。就算从现在开始，井上袅袅这个人将彻底消失，那又如何？只要能够变强，强到有一天可以是神。终于，井上袅袅将这个金光面具给戴了上去。特莫斯不考普总统见此满意的点点头，道：“从现在开始，你就不能再叫井上袅袅了，你就叫拉库里兜折吧。”拉库里兜折。井上袅袅闻言只能点点头，心中却是自嘲的笑了笑。他背叛了自己的国家，现在连祖宗也背叛了，可笑，可笑啊！而接下来，特莫斯不考普总统给原来的凯子神像都弄上了一个面具，但看起来一点也不像井上袅袅。最后，特莫斯不考普总统干脆把这些神女神像都换掉，全部改成了现在井上袅袅的样子。这样的操作自然让众人疑惑不解，但特莫斯不考普总统没有过多的解释，只是说这才是美丽国真正的守护神，以后你们就懂了。如果你们足够聪明，那你们就继续诚心的膜拜神像，一切交给光明的未来。而凯子也没有继续在副本中出现。慢慢的，这个美丽国守护神事件渐渐的就淡化了。特莫斯不考普总统知道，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让井上袅袅达到10转，慢慢的出现在全世界的舞台上，人前显圣，创造奇迹，让井上袅袅成为人们心目中的神。至于特莫斯不考普总统心中的野心，还有井上袅袅心中的野心，也只有他们自己心知肚明了。另一边，时间回到韩阳刚刚进入迷雾副本的时候，一阵的视线模糊后，韩阳出现在了一片阴森恐怖的树林里。这片树林的能见度极低，只能在雾气中看到一些大树的树干，而且时不时的有什么动物的叫声响起，还有一阵阵的凉风吹过。韩阳环顾了一下四周，不禁打了一个哆嗦。进入这个副本后，韩阳并没有看到任何的副本提示，他不由得看了一眼迷雾森林的地图。好家伙，这个地图也全是迷雾区域，没有任何的指引作用。不管了，先孵化宠物蛋再说。说完，韩阳在原地蹲了下去，拿出了陈秘书送给他的 SSS 级宠物蛋。对于自己的第一个宠物，韩阳还是很期待的。至于为什么要到这里才进行孵化，也不知道是哪个大神说的，孵化宠物是和周边环境因素来决定宠物属性的。比如你在海边孵化宠物，那得到的宠物很有可能就和水、海啊、沙滩啊这些有关。如果你在火山上面孵化宠物，那很有可能就会得到一只火系的宠物。毕竟能孵化出一只和自身属性一样的宠物是极难的。这个消息流传出来后，自然有人去验证，有的还真的验证成功了，而有的却失败了。只能说这还是概率的问题了。而取决一只宠物的强弱条件太多了，一个是品质，一个是物性，一个是天生属性，并不是说品级越高的宠物蛋就能开出同品质的宠物来，只能说品质越高的宠物蛋能开出品质高的宠物概率大一点罢了。看着手中的宠物蛋，韩阳深呼吸了一口气，他知道自己的运气好，可还是有一点紧张。可正当韩阳想要点击孵化时，他忽然感觉背后有人。韩阳猛地回头，却什么也没看到。他不知道的是，刚才确实有一个披头散发、穿着一身白衣的女人飘在他的身后，正在默默地注视着他。韩阳皱起了眉头，回过了头，他的感觉还是很准的，所以他没有孵化宠物蛋，而是在等待。这时，韩阳感觉有一阵阵的凉意在背后袭来，而且耳边还响起了让人毛骨悚然的哈气声。这种哈气声该怎么形容呢？就像鬼片里那些鬼魂发出的恐怖声音。现在的韩莹甚至感觉到，就在自己的背后一定站着一个人，正在默默地看着他。这种感觉，晚上走夜路的人一定能感受到，就是总感觉背后有人跟着自己，或者就在自己背后看着自己，让你心里直发毛。
之前老爸说迷雾森林里有女鬼，难道是真的？韩阳的心里也开始发毛起来，他一咬牙，再次猛地回头，可依旧什么也没看到。是谁？是谁在装神弄鬼？喊了一声，没有人回答韩阳。难道是黑暗之神那个黑女人搞的鬼？韩阳朝四周看了看，最后发现自己并没有被攻击，索性就不管了，还是先孵化宠物蛋再说吧。深呼吸了一口气，韩阳直接朝宠物蛋点击了孵化。第141章孵化宠物蛋。点击孵化的瞬间，只见放在地上的宠物蛋立刻有黑光笼罩。突然的，整片迷雾森林中刮起了狂风，劲风掠过韩阳的耳边，呼呼作响。就在狂风呼啸的同时，四周更是有黑芒闪动，正在疯狂地朝地上的宠物蛋汇集而来。可就算是狂风呼啸，也没能将笼罩在迷雾森林中的浓雾吹散。此时的韩阳眯着眼睛，感觉整个人在云里雾里，飘飘然的。孵化宠物蛋会引起这么大的动静吗？这似乎有点天地异象的感觉。想到这，韩阳心中一喜，只要是有异象出现，那就意味着孵化出来的宠物不一般。韩阳之所以进入迷雾森林才孵化这枚宠物蛋，想的就是能不能孵化出一个与迷雾森林有关的宠物来。虽然不太可能，但韩阳还是想试一试。期待下，韩阳用手遮住强风，紧紧地盯着地上的宠物蛋。随着黑芒越聚越多，地上的宠物蛋开始晃动起来。咔咔咔，宠物蛋在晃动的同时，终于出现了裂缝，黑芒从裂缝中照射而出，差点没亮瞎韩阳的双眼。咔的一声巨响，宠物蛋终于完全裂开，黑芒消失，一个小小的身影从宠物蛋中飞跃而出。哈鲁啾啾，一个小小的声音响起，韩阳睁眼看去，只见在他的面前飞舞着一个只有拇指大小的迷你小精灵。这小精灵此时全身都散发着点点黑芒，它背后的小翅膀扇动之下，更是有黑白交错的光芒落下。仔细一看，这小精灵的小脸生得俏丽，有着一个洋葱头，头发的颜色是紫色的，那双眼睛似乎没有瞳孔，黑黝黝的，空洞空灵，让人看了有一种要失神的感觉。小精灵穿着一件黑色的连衣蓬蓬裙，光着小脚丫，正在韩阳的身边环绕飞舞着，也有些好奇地打量着韩阳。这太小了一点吧？韩阳自语了一句，赶忙查看小精灵的属性面板。名称：迷雾小精灵。悟性：品质：星级。被动：天生属性：暗属性。天生技能：未领悟技能。天赋。看完小精灵的属性面板，韩阳傻眼了，有些懵逼，全是问号。这是啥玩意？这就是所谓的迷雾小精灵？是够迷雾的，难道还让自己去探索不成？本来在迷雾森林中孵化出了和迷雾森林相关的宠物，让韩阳喜出望外，可现在一看这属性面板，又让韩阳郁闷无比。哈鲁啾啾，迷雾小精灵停止了飞舞，就这么悬浮在韩阳的面前。韩阳将脸凑了上去，又仔细打量了一番这个迷你小精灵。确实太小了。你会说话吗？韩阳试探性地问了一句，自然也不抱什么希望，毕竟大多数的宠物战宠都是不会口吐人言的。哈鲁啾啾，我会说话啊，主人。我靠！韩阳一惊，还真的会说话。那我问你，你会变大吗？韩阳又试探性地问了一句。迷雾小精灵在空中旋转了一圈，道：主人，我现在不会变大哦。好吧，不会变大，尺寸对不上，彻底打消了一个正常男人那种本能的与生俱来的想入非非的下意识的邪恶想法。如果这迷雾小精灵能变大，那绝对是一个极品尤物。韩阳摸了摸下巴，既然小精灵会说话，那主人问你，你的悟性是多少？你是什么品质的？什么星级？被动技能是什么？天生技能是什么？天赋是什么？准确的说，你有什么用？迷雾小精灵闻言歪了歪小脑袋，还有点小可爱的样子。主人，你问的这些问题，我不知道也。韩阳叹了口气，看来想知道迷雾小精灵的全部属性，真的要自己去探索才行了。至少要知道这小家伙是属于宠物还是战宠。主人，可是你后面有个小姐姐一直在看你哦。此话一出，韩阳头皮发麻，猛地一转身。这一次，韩阳终于看到了那个披头散发的女人，此时正悬浮在半空，脸部全部被头发盖住，看不清她的面容。我靠！迷雾森林还真的有女鬼。主人别怕，我会保护你的。这时，迷雾小精灵竟然勇敢地飞在韩阳的面前。见此，韩阳微微一笑，莫非迷雾小精灵还领悟了一个叫中心护主的技能？这时，悬浮在半空的女人竟然将遮挡住脸部的头发撩开了。这个女人的脸惨白，没有一丝血色，可五官精致，看起来竟然有一种凄美的感觉。你不怕我吗？白衣女人率先开了口，声音也是自带音响的那种。韩阳仰着头道：说实话，是有点怕的。白衣女人的目光在迷雾小精灵身上扫了扫，然后说道：
进到这里的转职者见到我的都被吓得退出了副本，你是第一个没有马上退出副本的转职者。听到这话的韩阳突然意识到了什么，难道这个女人也是一个 NPC？ 说到被吓出去的转职者，自己的老爸估计就是其中一个。想到 NPC 这个点，韩阳马上就问道，那我有什么可以帮助你的吗？没想到白衣女人突然一个闪身就来到了韩阳的面前，这速度快到让人啧舌。韩阳只是看到一道白色残影，这个女人就出现在自己的面前了。如果对方想要杀死自己的话，自己的被动直接就被触发了。小家伙，我不是那些被设定的木头，你这样问我，你认为我会告诉你吗？不是那些被设定的木头。韩阳下意识地退了一步，脑中急转，也就是说对方不是 NPC？ 不对，如果不是 NPC 又怎么能一直在迷雾森林中逗留？想了一会，韩阳便打算不再想这些没用的问题了。他到迷雾森林中的目的是获得神级套装，管他是不是 NPC， 能帮我的那还好说，如果想阻拦我深入迷雾森林，那就是自己的敌人。看到韩阳沉默不语，白衣女人开口问道，这个地方应该已经成为了转职者的禁地，你到这里来有什么目的？第142章神秘的迷雾小精灵。闻言，韩阳却是回道，首先你要告诉我你是人是鬼，对我是否有帮助，或者是想阻拦我继续深入迷雾森林。白衣女人突然咯咯地笑了几声，这笑声不难听，可在当下这种环境下听了让人瘆得慌。我也不知道我是人是鬼，我甚至不知道我在这里要做什么，不过我不想让你继续走下去，我劝你还是退出去吧。果然，韩阳双眼一眯，无极魔杖已经握在手中，冷声道，退出去？不可能。哈鲁啾啾，主人要战斗了吗？主人别怕，我与你并肩作战。悬浮在韩阳身边的迷雾小精灵瞬间像打了鸡血一样，而且他飞舞的时候，小身体竟然一下子变得雾化起来，一下子又凝出实体，好不梦幻。见此，韩阳倒是有些期待，他很想知道迷雾小精灵的战斗力如何。整个面板都是问号，要么迷雾小精灵真的很迷雾，要么就是迷雾小精灵一切的属性都太高，而现在的自己等级太低，所以才会全部显示问号。韩阳更希望是后者。这时，白衣女人再次悬浮飞起，只见她挥动了几下长袖后，四周的迷雾开始翻涌起来，而且越变越浓，一下子就将韩阳淹没下去。这些浓到实质的雾气就像一个牢笼一样，一下子就将韩阳困在原地。这下可好，韩阳的眼前全是迷雾，什么也看不见了。那你就别退出去了，在这里等死吧。白衣女人的话语突然变得杀气腾腾。韩阳一咬牙，发现自己根本无法锁定那个白衣女人，所以他一时半会使不出技能来攻击对方。这时，韩阳发现言行之书有了反应，赶忙拿了出来。莫得甘情，小鬼，你去迷雾森林了？见到这个信息，韩阳倒是一喜，马上回道，莫甘娜姐姐，你快出来，我遇到了一个白衣女人，她把我困在这里了，你快点出来解决掉她。莫得甘情，小鬼，你是不是没弄清楚状况？我们什么时候是一伙的了？韩阳心里偷笑，回道，哎，莫甘娜姐姐，一回生二回熟，我们都已经见了3、4回了，已经算是很熟了，你快点出来吧，这个女人长得比你还漂亮，而且比你还嚣张呢。莫得甘情，小鬼，你不用激我，我只知道你出现在了迷雾森林里，但我却无法出现在迷雾森林，所以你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韩阳啊，这世界上还有你不能出现的副本，你可是高高在上的黑暗之神啊。这时韩龙突然冒了出来，韩龙，小杨，现在是什么情况？韩阳，老爸，你上次退出去太早了，这里真的有一个女鬼，而且很漂亮，怎么样？你现在是不是后悔了？韩龙，真的假的？我看见你上面说你被困住了，如果实在不行，你也退出来吧，或者让你这个朋友帮帮你。你这个朋友到底是什么来头？韩阳，我说他是神，你信不信？韩龙，莫得甘情，对，小鬼，你应该听你老爸的，赶紧退出来吧，迷雾森林不是那么好闯的。韩阳，退出去？不可能，要不我就死在这里，要不你就告诉我，我应该怎么对付这个女鬼。莫得甘情，那你就死在里面吧。卧槽！韩阳，莫甘娜姐姐，你不会真的这么狠心吧？见死不救。几分钟后，莫得甘情并没有回话。韩阳郁闷了。韩龙，小杨，若是真的遇到了生命危险，千万别逞强，一定要退出来。韩阳，我知道了，老爸，你放心吧，我现在没事。韩阳没有说实话，因为这个白衣女人的原因，他现在连主动退出去都做不到了。如果自己说了实话，老爸一定会非常着急，说不定马上就要想尽各种办法，甚至动用国家力量来救自己了。韩龙，那就好，祝你好运，快点刷到神级套装，大家都在等你出来呢。好了，不说了，
我正在干 boss 呢。好家伙，老爸不是在干 boss 就是在干 boss 的路上，太强了。收回了言行之书，韩阳伸手摸了摸面前不断翻滚的迷雾，发现这些迷雾确实形成了实质。在这种情况下，韩阳确实没有神妖办法，除非干掉那个白衣女人。喂，我现在想退出去了，你能不能把这些迷雾收了？韩阳试探性地问了一句，看看对方的智商在不在线。可惜这个白衣女人就像是消失了一样，并没有理会韩阳。这个白衣女人可真够狠的，一言不合说要困死自己，真的就要困死自己。韩阳握紧了手中的无极魔杖，狠狠地一挥，黑暗领域。此技能一出，在韩阳周围100米以内的目标都将被拉入黑暗领域中。可当韩阳出现在黑暗领域中后，他并没有看到那个白衣女人的身影。卧槽，黑暗领域都没有用，难道说这个白衣女人真的离开了？韩阳长吸了一口气，眉头紧皱，这可就有点棘手了。不得已，韩阳只能将黑暗领域撤去。暗星狂暴，韩阳举起手中的无极魔杖，朝着面前翻涌的迷雾砸去。这一击的威力相当的恐怖，可残暴的暗元素力量轰在翻滚的迷雾上，竟然只是让这些迷雾震荡了一下，并没能将迷雾打散。我尼玛，真的假的？韩阳第一次感觉到了无力感。当韩阳扭头的时候，他看到了迷雾小精灵就这么静静地悬浮在自己的肩头处。韩阳愣了一下，对啊，自己还有宠物呢，刚才竟然把迷雾小精灵给忘了。迷雾小精灵，你刚才不是叫着要和我并肩作战吗？怎么现在一动不动的？你倒是打呀！迷雾小精灵缓缓飞起，道：主人，你要给我下达战斗命令呀！我去！韩阳无语地扶了扶额头。不过韩阳还是指着面前的翻滚迷雾说道：迷雾小精灵，给我破开这道迷雾屏障！此命令一出，迷雾小精灵整个身体一下子雾化起来，声音虽小，但却铿锵有力。收到，主人。话音一落，迷雾小精灵又幻化出了实体，然后小嘴一张，一股强大的吸力袭向面前的迷雾。下一刻，第143章红白双煞。下一刻，凝如实质的迷雾全部朝着迷雾小精灵涌去，速度极快，但却没有因此将迷雾小精灵淹没过去。相反的，迷雾小精灵小小的身体仿佛有着大大的能量，正在以一种诡异的方式吸收着这些迷雾。韩阳见到这一幕，有些目瞪口呆，没想到全是问号的迷雾小精灵竟然有这种本事。仅仅10几秒钟的时间，困住韩阳的迷雾就被迷雾小精灵吸收得干干净净，就连整片树林的雾气都稀薄起来，能见度也变高了。没想到你在这里竟然能孵化出迷雾小精灵，你这到底是什么狗屎运？迷雾一消失，那个白衣女人的声音再次响起，但韩阳却看不到对方的身影。韩阳没有说话，而是警惕地看着四周。下一刻，白衣女人的身影在树林上空忽隐忽现，而韩阳始终没能锁定对方。他倒没想到这个白衣女人竟然这么棘手，但韩阳如果想继续深入迷雾森林的话，就必须先解决掉她。哼，我倒要看看你的运气有多好，有些事情不是运气好就能解决的。白衣女人的声音再次响起。话音一落，韩阳突然听到了极其诡异的奏乐声。韩阳猛地回头，只见在树林的不远处竟然凭空出现了一个送亲的队伍。这个送亲的队伍大概有10几人的样子，走在最前面的正在奏着喜庆的音乐，后面有4人抬着一个大花轿，个个都身穿喜庆的红衫红裤。这个送亲队伍出现在这种地方，加上有着迷雾的笼罩，看起来并不喜庆，反而给人一种极其诡异而恐怖的感觉。正当韩阳惊疑不定之时，他又听到了另一个奏乐声。韩阳又猛地转身，只见在他原来的身后不远处，竟然出现了一支送葬的队伍。这支送葬的队伍也是10几人的样子，他们个个穿着孝衣，披麻戴孝。随着哀伤的奏乐声，前面几人一边蹦着，一边撒着黄白纸钱，后面有8人正在抬着一副红木棺材，一边是红事，一边是白事，正在朝着韩阳这里行来。用不了几分钟，2支队伍就会撞在一起。这一幕看得韩阳汗流浃背，头皮发麻，毛骨悚然。红白双煞，韩阳反应了过来，可这个世界怎么会有这种东西？这一幕他在前世也只在电影中看到过。什么是红白双煞？或许有很多人不知道，红白双煞算是阴间中最厉害的2种小鬼了。这红煞是因为喜事而意外死亡的鬼魂，白煞则是青年少女而遭遇意外而死亡的灵魂。这2种鬼魂可是怨气极重的。红白喜丧可是2种最极端的情绪，大喜大悲之下，两者就会产生一种很强大的能量。但两者出现的目的都是一样的，那就是找替身。主人，什么是红白双煞？一旁的迷雾小精灵好奇地问道。韩阳一时也不知道怎么解释，只能说道：红白双煞就是鬼啊，你怕不怕鬼啊？鬼？主人，那什么是鬼呢？迷雾小精灵又好奇地问道。这可把韩阳整无语了。
而且现在的韩阳也没空搭理迷雾小精灵，他已经举起了手中的无极魔杖，可发现自己竟然无法释放技能，这其中好像有着某种诡异的能量将他定在了原地，而且还无法释放技能，这简直就是超强控制加沉默啊！再者，对付这些鬼东西必须要用道术才行，可韩阳他哪里会什么道术？按理说自己掌控了黑暗的力量，连亡灵都能控制，可为何控制不了这些鬼怪？难道说这些东西不在同一个维度上？现在的韩阳哪有时间去想这些高深莫测的东西？再不想办法，就要成为这两只小鬼的替身了。小家伙，快出技能，灭了他们！这时的韩阳只能把希望寄托在迷雾小精灵身上了。是，主人。迷雾小精灵应了一声，只见他竟然可以动，在半空盘旋了一圈后，然后小嘴一张，又开始吸收起了四周的迷雾。韩阳傻眼了，不会吧，难道这迷雾小精灵就会这么一个技能？看到四周的迷雾越来越稀薄，而这两支红白队伍一点事也没有，韩阳的心中顿时有无数的草泥马奔腾而过。喂，小家伙，我不是让你吸烟，我是让你灭掉这两支队伍啊！见到两支队伍越来越近，韩阳有些着急的朝迷雾小精灵喊道。迷雾小精灵停了下来，有些委屈道：主人，可是我没办法灭掉他们啊，我现在暂时只会吸烟吗？完了！韩阳当场石化，他还以为自己孵化了一只神宠，结果是一只只会吸烟的小精灵。可此时两支红白队伍距离韩阳已经不到3米了。正当韩阳想要挣扎的时候，他突然感觉到那股诡异的力量一下子就将他吸走了，一种从未体验过的感觉瞬间袭上韩阳的心头。这种感觉很难形容，就像是做梦或者梦游一样，又或者像是主意识很清醒，可潜意识里却在一个模糊的场景里，自己正在做着什么事情，很累，想要醒过来却怎么也醒不过来，处于一种又清醒又迷糊的状态，类似鬼压床。当韩阳从这种状态清醒过来后，他发现自己已经躺在那口棺材里面了。卧槽！韩阳惊叫一声，一脚重重地踹在棺材盖上，可却纹丝未动。关键是现在的韩阳无法使用技能，这一定是那个白衣女人，不对，是白衣女鬼弄出来对付自己的。韩阳这般想着，却丝毫没有办法。此时的迷雾小精灵并不在韩阳的身边，而是被抓进了那个大花轿里面。迷雾小精灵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在大花轿里面着急的飞来飞去，却无法飞出去。而韩阳这边，那口棺材竟然开始渗水了。不好，找替身的小鬼是一只水鬼，这是要淹死自己啊！他奶奶的！韩阳大骂了一声，疯狂的用脚踹着棺材盖子，可越是踹得厉害，水进来的就越多。一下子的功夫，整个棺材都被水淹没过去。第144章，你竟然还会吐烟！当整个棺材都浸泡在了水里，想象一下，在棺材里那么小的空间，不说被水淹没的窒息感，害怕、恐惧、惊慌、无助都会充斥着你的全身。韩阳也不例外。可当韩阳想要挣扎的时候，他突然发现自己在水里能呼吸。发生了什么？韩阳这才记起来，之前他在副本里解救了龙宫的小龙女，得到了一个奖励，那就是碧水珠。携带着碧水珠，韩阳就可以在水里自由的呼吸。想到这，韩阳大喜。可就在这时，棺材的顶部突然出现一个人影。这个人一身的破烂白衣，披头散发，脸色惨白，而且还皱巴巴的，关键是对方连眼珠都没有。这显然不是人，正是那个想要找替身的水鬼。这只水鬼正用他那双白鼓鼓的眼睛死死地盯着韩阳。就算韩阳知道这些可能都是假的，但被这么一只水鬼如此近距离地盯着看，还是浑身起了鸡皮疙瘩。一人一鬼就这么对视在了一起，整整过了3分钟，贴在棺材顶部的水鬼突然一歪头，露出了一头的问号，因为他突然发现躺在下面的人类好像在水里可以呼吸。这时韩阳脑中急转，他必须要想一个破局之法。首先，他不会倒数；其次，他无法释放技能，所以韩阳只能用蛮力了。啪！有了碧水珠的功效，韩阳不但可以在水里呼吸，还能像在陆地以上行动自如。所以，韩阳直接给了上面那只水鬼一个响亮的耳光。你瞅啥？韩阳朝着水鬼怒骂了一声。这只水鬼显然是被韩阳给打懵逼了。不过韩阳还是怕对方来一句瞅你咋地。见此，韩阳腰部一用力，弓起身子后，伸手直接掐住了对方的脖子，然后使出了全身的力气将对方给拽了下来。成功拽下对方后，韩阳直接将其压在了身下，然后双手爆发出了恐怖的力量，死死地掐住对方的脖子。现在的韩阳虽然无法使用技能，可作为一名转职者，本身职业拥有的力量是融合在身体里的。韩阳倒是没想到自己突然来这么一下，竟然还得逞了，而且在他身下的水鬼竟然开始挣扎起来。看到有效，韩阳双手掐得更用力了。下一秒，
韩阳的耳边响起了水鬼凄厉的尖叫声，这声音比任何电影里面的鬼叫声都要难听，恐怖得多。但韩阳没有松手，他知道想要破局就必须干掉这只水鬼。虽然韩阳很不解自己不会倒数，为何能掐住所谓的水鬼，可这种危急关头哪里还管得了合理不合理？本身红白双煞出现在迷雾森林里就非常的不合理。鬼叫声越发的凄厉起来，水鬼挣扎得更疯狂了。过了几分钟后，这只水鬼竟然慢慢的不动了，然后身体开始变得若隐若现起来。最后，这只水鬼竟然化作了一滩黑色的死水，就这么流淌在棺材上，没有受到水的丝毫影响。韩阳喘着粗气，心有余悸，看着自己身下的死水。突然的，韩阳感受到一股强力的吸力，一下子就将它向上吸去。韩阳甚至能感觉到水流、物体，甚至是时间都在快速的倒退着。一个恍惚间，韩阳就出现在了迷雾森林原来站着的地方。主人，你醒了！迷雾小精灵在韩阳面前开心的飞舞着。小家伙，你竟然也没事？刚刚发生了什么？迷雾小精灵挠了挠小脑袋，道：刚刚吗？应该是做了一个梦吧。梦？韩阳有些好奇问道。那你梦到了什么？迷雾小精灵盘旋了一圈，道：我梦到我被困在了一个花窖里，然后有一个穿着一身红色衣服的人出现，他说他很喜欢我，想和我成亲，要永远的和我在一起。韩阳闻言马上忍不住暗骂起来，这个畜生，人渣，尺寸对不上都要说这些鬼话，太缺德了。那你最后是怎么逃出那个花窖的？韩阳又好奇地问道。迷雾小精灵眨了眨小眼睛，道：我问他什么是喜欢，成亲又是什么？我说我已经有主人了，不能和你在一起，然后他半天都回答不了我的问题，他就走了，我就出来了。这都行？韩阳无语地摇摇头。可韩阳虽然和迷雾小精灵在聊天，但精神一直保持着警惕，谁知道那个白衣女鬼还会耍什么手段对付他？你到底拥有怎样的滔天气运？明明不是一个世界的东西，为何你还能逃得过去？突然，白衣女鬼出现在了韩阳的面前。不是一个世界的东西？你他妈的也知道不是一个世界的东西？主人，我讨厌这个白色的东西，你快下令，我要灭了它。这时的迷雾小精灵突然来了这么一句。韩阳瞥了迷雾小精灵一眼，心想，你丫的只会吸烟而已，怎么灭了它？我倒希望你可以灭了它呢。不过韩阳还是不抱希望的说道，好，你快出手，灭了它。话音刚落，只见迷雾小精灵一个急速腾空，带起一股浓浓的雾气。见此，那个白衣女鬼突然有些惊恐的喊道，小精灵，你要做什么？可迷雾小精灵根本不理会白衣女鬼，只见她小小的身体仿佛蕴藏着大大的能量，一个张嘴竟然吐出了浓如实质的迷雾来。想象一下，只有拇指大小的迷雾小精灵却能吐出如龙卷风一样的恐怖迷雾来，这是何等夸张的一幕！住手！白衣女鬼似乎很害怕这些迷雾的攻击，可已经晚了，那些翻涌的迷雾一下子就将白衣女鬼淹没过去。卧槽！小家伙，你竟然骗我！说好的你只会吸烟的，现在竟然还会吐烟。不过也对，吸烟嘛，吸进去了肯定要吐出来的。接下来被迷雾淹没过去的白衣女鬼并没有想象中发出凄厉的叫声，而是慢慢的消失在了翻涌的迷雾中。不一会后，迷雾小精灵也停止了喷云吐雾。也是这时，韩阳马上就收到了副本提示，你击败了迷雾森林第一关的守护者，获得了第145章神级套装无极法袍。你击败了迷雾森林第一关的守护者，获得了一份迷雾森林的地图。你成功解锁了迷雾森林的第二关，你是首位解锁第二关的转职者，恭喜你获得了一个宝箱。你可以选择继续深入第二关，也可以现在选择退出迷雾森林。进入第二关后无法退出迷雾森林，只有通关后可以退出迷雾森林。你的宠物和你并肩作战成功通关，获得了大量的经验。看完这些提示，韩阳全身金光一闪，他竟然直接升了一级。要知道现在的韩阳可是350级七转，达到这个等级，想要升一级需要的经验值是非常恐怖的。至于宝箱，现在的韩阳对于开宝箱的兴趣其实不是很大，他冒险来到这个迷雾森林为的是神级套装。不过既然获得了一个宝箱，韩阳便也顺势打开了，反正自己运气好，指不定还能开出什么好东西来呢。宝箱一打开，里面便有黑芒透射而出，这种感觉让韩阳很熟悉。恭喜你获得了暗木的专属神级套装无极法袍。卧槽，无极法袍这就开出来了！韩阳惊喜地看着宝箱内的一件黑色法袍，有点不敢置信。这可是神级套装啊，还是唯一职业暗木的专属神级套装，就这么简单的开出来了。自己果然是气运之子。不过回想起刚才经历的惊险一幕，现在的韩阳还有些后怕。如果不是自己运气好，身上刚好有避水珠在，现在已经成为了那只水鬼的替身了。
怪不得那么多转职者进入迷雾森林都是有来无回呢。开玩笑，这个世界的转职者遇到红白双煞能破得了局才怪，那肯定是必死无疑的。这种鬼玩意也只有九叔在这里才能让人有安全感。不过韩阳很是疑惑，那个白衣女鬼之前分明说自己是看到他后第一个没有被吓跑的，那之前进来那么多的转职者去哪了？这一点要不白衣女鬼说了谎话，要不就是这其中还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还有白衣女鬼也说了红白双煞不属于这个世界的东西，那她自己呢？又或者她是怎么知道红白双煞不属于这个世界的呢？怪不得高高在上的黑暗之神都没有办法进入迷雾森林。韩阳猜测，也许就连迷雾森林这个地方都不属于这个世界。对于这些问题，韩阳一时半会也想不通，干脆就不想了，然后将无极法袍穿在了身上。毕竟是游戏融合了现实，这装备和现实的衣服是有可显示和可隐藏功能的。就比如九魔大人一样，他每天都是一身的白色素衣，其实就是将一身的装备服饰都隐藏起来了。穿上了无极法袍后，韩阳便看到了一条提示：你装备了无极法袍，当前神级套装部件2。韩阳马上打开了自己的装备属性面板查看，套装2属性加成，全属性增加 20%， 可将100米以内的所有敌人拉入到你的黑暗领域中，在黑暗领域中，你的全属性增加 30%， 削弱敌人全属性的 40%， 持续时间2分钟。有了无极法袍后，韩阳马上就获得了套装2的属性加成，心中大喜之下，对于一套的神级套装，韩阳就更加期待了。主人，你穿这件袍子好好看啊！这时迷雾小精灵在韩阳面前一上一下的飞舞着。确实，这件无极法袍看起来竟然有一点时尚感，说是袍子，其实更像是风衣。无极法袍一整件都是黑色的，在胸前绣着一个镜字，后面还有一个帽子，背后也绣着一个奇怪的图案，看起来还挺好看的。而且这一整件的款式和无极魔杖竟然还挺搭的，不愧是神级套装，竟然还有搭配一说。是吗？小家伙，你的审美还挺不错的嘛。韩阳望着迷雾小精灵笑道，现在他的心情是相当的不错。不过如果没有迷雾小精灵的话，他还真的拿那个白衣女鬼没有办法。这闯关成功，迷雾小精灵绝对居功至伟。谢谢主人的夸赞，哈鲁啾啾。迷雾小精灵似乎也很是开心，在空中不断的飞舞着。这时的韩阳突然发现迷雾小精灵的悟性内向竟然显示了悟性 15.0。 15.0， 韩阳大吃一惊，这是什么逆天的悟性？韩阳知道，就算是神级宠物，目前最高的悟性也才 10.0 而已。这 15.0 是什么鬼？ 15.0 又是一个什么概念？要知道，一个宠物或者战宠最重要的一条属性就是悟性了。悟性的高低决定的东西太多了，越高的悟性，升级后获得的属性就越多，根骨就越强，各种上限就越高，而且还和灵性沾边。就比如现在的迷雾小精灵，它可以口吐人言，有一定的智慧，这是大多数的宠物都没有的。如果你能把你的宠物养得像一条狗一样听话，有灵性，那就是非常不错的了。15.0 的逆天悟性岂不是已经超越了神级的存在？那属于什么级别的宠物了？就目前来说，这个世界上还没有出现超过 10.0 悟性的宠物。小家伙，你过来。韩阳伸出了手掌，迷雾小精灵便听话地飞到了韩阳的手掌上。韩阳将迷雾小精灵凑到了面前，细细地端详了片刻。小家伙，你现在除了会吞云吐雾，还会些什么？对此，韩阳还是很期待的，毕竟这可是悟性 15.0 的宠物啊。只不过有一点让韩阳很不解，既然迷雾小精灵成为了自己的宠物，可为何自己现在没有得到宠物的加成？迷雾小精灵可爱的歪了歪小脑袋，道：主人，我不知道爷，其实有很多事情我都忘记了，刚才我也是突然想起来自己还会喷雾的。啊？韩阳愣了一下，这么说来，迷雾小精灵的技能和能力要靠想起来才行，而且这小家伙还拥有所谓的传承记忆，只不过这些记忆因为某些原因被封存起来了。这一身问号的宠物 15.0 的逆天悟性，打个架还要靠想一想自己会什么，你说这叫什么事？那你现在能不能想一想自己还会什么技能，自己有什么能力？韩阳忍不住问了一句，眼神中充满了期待。毕竟迷雾小精灵是在迷雾森林中孵化出来的，名字也带了迷雾二字，这对于自己能不能成功闯过迷雾森林起到了很大的关键作用。第146章，继续闯关，一定要凑齐神级套装。迷雾小精灵低下了小脑袋，嘟着小嘴，一副在很认真回忆的模样，煞是可爱。过了一会后，迷雾小精灵抬起头看向韩阳，道：主人，抱歉，我现在什么也想不起来。韩阳闻言微微有些失望，不过还是微微一笑，道：没事，以后再慢慢想吧。好耶，主人，让我们继续并肩作战吧。
迷雾小精灵开心的再次飞舞起来，他的身形时而物化时而实体，看起来有些奇妙。继续并肩作战吗？韩阳却是摸了摸下巴，朝着前方远处看去。刚才通关后的提示可是说了，如果继续深入，到达第2关的区域，那就无法主动退出迷雾森林，直至通关为止。如果不想冒险，现在是可以退出迷雾森林的。韩阳挥了挥手中的无极魔杖，又摸了摸身上的无极法袍。他到这里来就是为了这个神级套装的，怎么可能就这样退出去？而且现在在无极法袍的最下方的属性上依旧提示着，剩下的套装依旧是要在迷雾森林中获取。更重要的是，新获得一件套装部件的加成，可不单单是套装属性带来的效果，一件套装部件上也是有加成的。就比如现在刚获得的无极法袍，就给韩阳加了大量的生命值和防御，还有很多的抗性。而且现在这件无极法袍还是未强化状态，如果一样强化至10阶段，那这些属性加成就会翻倍提升。想到这里，韩阳干脆将无极法袍脱了下来，反正他现在有大把的强化材料，而且还不缺金币。再者就是这个迷雾森林副本没有时间显示，也就是说，除非韩阳自己主动退出迷雾森林，要不然是不会被强制传送出去的。有材料，有时间，有装备，有运气，韩阳肯定要将这件无极法袍强化至10阶段的。装备越强，就多一分安全保障。想想无极法袍散发着令人迷醉的黑光，就让人无比的兴奋。说做就做，韩阳马上拿出了强化炉，开始一阵猛如虎的操作。一旁的迷雾小精灵虽然不知道主人在做什么，但他也知道现在不能打扰主人，所以他就乖乖的停在韩阳的肩膀上，静静的看着。在材料充足的情况下，强化10阶段对于现在的韩阳来说已经不是一件难事。所以仅仅半个钟的时间，韩阳就将无极法袍强化至10阶段。名称：无极法袍强化10阶段。品质：神级套装。职业：唯一职业暗幕专属套装。生命值加成20万，防御力加成15万，全抗性加成10万。特性效果：冬暖夏凉。看着这些变态的属性加成，韩阳忍不住倒吸了一口气。就这属性，7转之内根本没有人能打得动他，哪怕是8转、9转，想要破开他的防御也是极难的了。不愧是唯一职业的神级套装，够牛逼！韩阳喜笑颜开，再次将无极法袍给穿了上去。现在的无极法袍可不一样了，整件法袍都在散发着乌光，甚至有黑白光点在法袍上不断的闪动流走，看起来梦幻无比。哇，主人，你穿这件衣服更好看了！迷雾小精灵忍不住又夸了一句。就这模样走出去，绝对够拉风的。韩阳笑道：“小家伙，没想到你还挺会拍马屁的嘛。”啊，拍马屁？哈鲁啾啾，人家才不拍马屁呢，臭死了！哈哈哈哈！韩阳被迷雾小精灵逗乐了，笑声落下，韩阳便打开了迷雾森林的地图。之前的迷雾森林地图全是迷雾区域，什么显示都没有。现在得到了迷雾森林的地图后，马上就有所显示了。地图上显示的是一个圆形的区域，上面被划分出了4个区域，每个区域分别标注了迷雾森林1、迷雾森林2，以此类推。韩阳现在所在的区域就是迷雾森林1。难道这个迷雾森林一共有4关？看着这复杂的迷雾森林地图，韩阳皱了皱眉。如果没有这个地图的话，单单是想找到第2关的区域就无比困难了。小家伙，走，我们继续去战斗。哈鲁啾啾，战斗，战斗！迷雾小精灵像打了鸡血一样，在韩阳的面前飞来飞去，还主动将周围的迷雾给吸走了。这样一来，韩阳就能看清楚路了。真不知道只有拇指大的迷雾小精灵肚子里是不是有个黑洞，不管他吸了多少的迷雾，似乎永远也装不满。对此，韩阳也懒得问了，因为他知道如果问了，这小家伙肯定回答说自己不知道，所以问了也是白问。按照地图所示，韩阳很快就来到了迷雾森林第2关的区域中，这途中竟然也没有遇到什么危险。一进入这个区域，韩阳马上就看到了一条提示：你已无法主动退出迷雾森林，请珍惜生命。不过在踏入这个区域的前1秒，韩阳感受到了言行之书有反应，所以当他踏入这个区域后，马上就将言行之书拿了出来。言行之书散发着微光，上面显示的是老爸和莫德甘琴发来的信息：韩龙、小杨，这都过去1天的时间了，你在里面现在是什么情况了？实在不行就退出来吧，大家都很担心你。莫德甘琴，不用担心他绝对死不了的。看到这个信息，韩阳愣了一下，心中疑惑，已经过去了1天的时间了，这怎么可能？从自己进入迷雾森林开始算起，到现在最多过去了2个小时，怎么会已经过去了1天的时间？对此，韩阳马上回复道：老爸，我进入迷雾森林最多2个小时罢了，怎么会已经过去了1天的时间？可当韩阳将这条信息发送出去后，在消息的后面竟然显示了一个圆圈，然后不停地转着。
卧槽，没网，卡了！韩阳有些郁闷，举着言行之书四处走了一圈，可那个圆圈转着转着变成了一个红色的感叹号。消息发送失败。开什么国际玩笑？韩阳又拿出了手机，发现手机也没有信号。再说了，在普通的副本里，手机都没用，更别说这个特殊的迷雾森林副本了。第147章，8口棺材选一个，到底是什么情况？韩阳望着四周，有些惊疑不定起来。自己在这里待了2个小时，外面就已经过了1天的时间，这不对啊，不应该是在这里待1天，外面过1小时才对的吗？这样一来，那自己在这个副本里最起码要待8个小时才能通关。当然，这还是韩阳最好的预估，因为这第1关到这里就已经用了2个小时，鬼知道后面这3关会遇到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所以，按照最好的发展方向走的话，韩阳要在这个副本里至少待8个小时以上。这样一来，外面就过了差不多1个星期左右。更重要的是，言行之书在这里失去了作用，无法和老爸取得联系。如果自己真的1个星期都没出去，那老爸他们肯定会着急疯了的。毕竟，不管是什么副本，最长的时间也才5、6个小时，时间一到就会被强行传送出去。不管现在是什么情况，我都必须尽快通关了，不能让老爸和灵儿姐他们担心我。韩阳自语了一句，然后将言行之书收了起来，朝着前方走去。这片区域依旧是一片茂盛的树林，虽然笼罩树林的迷雾都被迷雾小精灵吸走了，但这里的环境很是昏暗，而且安静的可怕。走在树林中，就只有韩阳踩在枯枝枯叶上发出的声音。越往里面走，恐怖的氛围就越重。就算是韩阳刚刚经历了可怕的红白双煞，此时心里也直打鼓，后背冷汗涔涔。进个鬼屋都能吓死人呢，更别说这里还那么真实。这时，旁边的一棵大树突然一阵抖动，一群黑影乌压压的朝韩阳袭来。韩阳吓了一跳，赶忙说道：“小家伙，喷他们！”可迷雾小精灵并没有动作，只是说道：“主人，只不过是一群蝙蝠而已，你不用那么紧张。”掠过韩阳头顶的确实是一群蝙蝠，并没有对韩阳造成任何的伤害。韩阳松了一口气，道：“你也不是什么都不懂吗？哈鲁啾啾主人，人家懂得可多了呢。”为了缓解恐怖的氛围，韩阳便一直和迷雾小精灵聊天。还别说，这小家伙还挺有意思的。走了将近20分钟后，一个建筑出现在了韩阳的面前。这好像是一座破庙，说是破庙，门却是好的，此时正紧闭着。破庙看起来残破不堪，死气沉沉的。韩阳轻轻推开了破庙的大门，大门发出了叽呀的一声，一些灰尘和蜘蛛网顿时就落在了韩阳的脸上。韩阳用手挥了挥，朝破庙里面看去，里面黑漆漆的，看不清里面有什么东西。若是之前这种鬼地方，韩阳肯定是不敢一个人进去的。但为了闯关，韩阳也只能皱着眉走了进去。一进入破庙内，便有一股浓浓的霉味扑鼻而来。韩阳用手在鼻子前挥了挥，然后取出了无极魔杖。无极魔杖散发的虽然是黑光，但上面有点点的白光掺杂在其中，竟也能照亮当下的昏暗环境。这个破庙的范围不是很大，韩阳抬头看去，说是破庙，可这里面并没有什么佛像、神像之类的东西。这时，一股强风突然出现，竟然把韩阳身后的大门给吹得猛地关上。砰的一声后，韩阳猛地回头看去，看到被关上的大门，韩阳知道这第2关的剧情应该要来了。主人，别怕，有我在呢。迷雾小精灵倒是一点也不紧张的样子，就在韩阳的面前左右飞来飞去。韩阳坚持要到迷雾森林中才孵化那枚宠物蛋，看来自己的坚持是对的。再往前走了一下后，只见在前面的镜头墙壁上竟然竖立着8口大棺材。这8口大棺材并列挨着墙壁，上面积满了灰尘和蜘蛛网。本就阴森的环境，加上看到这一幕，不禁让人背后发凉。因为当你看到这8口大棺材的第一反应和想法就是，万一棺材里蹦出一个僵尸来怎么办？所以韩阳也不例外。但韩阳知道，当那个门口被强风关上时，他就出不去了，除非能通关。也是这时，韩阳终于看到了这第2关的提示，请你在8口棺材中选择一个，在你选择的棺材上重重的拍3下即可。选择棺材？我靠，这个玩法很不吉利啊！韩眼腹诽了一句，还是走到了这些棺材的面前。虽然有些可怕，但韩阳还是很想知道，这些棺材里到底装的是什么妖魔鬼怪。韩阳将耳朵凑到了前面的一个棺材盖上，认真的听了听，可棺材里什么动静也没有。既然是盲选的话，自己拥有隐藏的幸运值，运气自然不会差，就随便选一个吧。韩阳这般想着，一旁的迷雾小精灵却飞到了韩阳的肩膀上，道：“主人，你要选棺材吗？要不要我帮你选一个？”韩阳却是眼睛一亮，道：“哦，难道你知道选哪个是最好的？”迷雾小精灵却摇了摇小脑袋，道：“我不知道呀，人家只是觉得好玩。”好玩？那可不行，小家伙，还是我来选吧。
如果迷雾小精灵有把握还好说，如果是乱选的话，那韩阳还是选择相信自己比较好一点。好吧，迷雾小精灵嘟了嘟小嘴，哈鲁啾啾，主人一定可以选到一个好棺材的。迷雾小精灵依旧高兴地在韩阳的肩膀上扇动着小翅膀，可这句话听起来怎么怪怪的呢？好棺材？这棺材里能有什么好东西？韩阳笑着摇了摇头，然后在8口棺材前来回走动。仔细看的话，这8口棺材的样式都不一样，大小也不一样，而且上面雕刻的图案也不一样。最后，韩阳停在了一口在这里不算大也不算小的棺材面前，而且上面雕刻的图案也是最少的。就你吧！韩阳伸手在这口棺材盖上重重地拍了几下，砰砰砰，棺材盖上扬起了一片灰尘。韩阳下意识地退了一步，有些紧张地看着这口棺材。下一秒，这口棺材的盖子动了一下，然后就是剧烈的抖动起来，仿佛有什么东西要从里面跳出来似的。第148章千年僵尸。见此情形，韩阳马上就连退了数步。眼见着棺材抖动得越来越剧烈，韩阳不由得紧张起来。他紧握手中的无极魔杖，咽了咽口水。轰！一声巨响，那口棺材突然猛地爆炸开来，棺材碎屑朝着四周迸射纷飞，更有一阵黑色雾气奔腾而起。哈！一声让人汗毛竖起的哈气声响起。韩阳定眼看去，顿时就傻眼了。卧槽！这口棺材里真的蹦出了一个僵尸。这僵尸长得高大，穿着一身轻服官帽，嘴里的两边獠牙正散发着森森寒光，脸上的腐肉堆在了一起，仿佛被风干掉了。这家伙的嘴里不断的哈出黑色雾气，竟然和电影里的僵尸长得一模一样。这玩意可是韩阳的童年噩梦，光是在电影里看到就让人害怕，如今真家伙就出现在韩阳的面前，还是被封闭的破庙里。韩阳又后退了几步，暗想，按理说自己的运气一直不错，8口棺材自己竟然能开出一只僵尸来。这僵尸的实力一看就不弱，不说是什么万年僵尸，千年僵尸的修为是逃不掉的了。等等，如果是因为自己的运气好才开出了这只僵尸来，那其他的棺材里面又是怎样恐怖的存在？如果让灵儿姐来选这些棺材，指不定能开出什么万年老妖怪来呢。也就是说，其实这只僵尸是这8口棺材中最弱的。正当韩阳这般想的时候，那只僵尸已经抬起了僵直的手，直接就朝韩阳飞扑过来。这家伙的指甲黑黝黝的，甚至冒着寒光，嘴里哈出的黑气无比的腥臭。眼见僵尸就要扑倒自己，韩阳也不知道哪来的惊人反应，只见他迅速的往后倒去，然后双腿朝上，用力的一蹬，直接蹬在了僵尸的胸膛上。这只僵尸被蹬得向后一仰，趁着这个空隙，韩阳赶忙起身，却发现自己又无法使用技能了。妈的！韩阳爆了一句粗口。如果这里都无法使用技能，那这个世界的转职者无论如何都不可能通关。外面传的迷雾森林有去无回，真的一点也不夸张了。这时，稳住身形的僵尸朝着韩阳一挥双手，顿时就有一股黑色雾气朝着韩阳席卷而来。韩阳根本无法防御，只感觉到一股强大的力量将他抬起，狠狠地被掀飞而起，撞在了一根柱子上。韩阳吃痛的赶忙起身，哈鲁啾啾主人，快让我战斗吧！韩阳闻言，眼见着僵尸再次朝自己扑来，他马上蹲了下去，僵尸的一双利爪直接刺穿了木头柱子。小家伙，快喷死他！韩阳喊了一声，迷雾小精灵马上飞了过来，道：收到，主人。一声落下，浓浓的迷雾再次出现，一下子就将僵尸淹没下去。一时间，迷雾内不断传来僵尸愤怒的哈气声，可这些迷雾仅仅支撑了几秒钟的时间，就被僵尸几个挥手间给拨开了。卧槽！韩阳有些不敢相信地看着这一幕，这可是能打败白衣女鬼的迷雾力量，对这僵尸竟然一点用也没有。下一刻，这只僵尸再次出现在韩阳的面前，一把就要掐住韩阳的脖子。韩阳猛地绕到了柱子后面，看着僵尸的利爪从左边袭来，韩阳就朝右边躲去；看着僵尸的利爪从右边袭来，韩阳就朝左边躲去。这么一来一回，这只僵尸显然是没有耐心了，一个狠狠的一挥手，他直接把这根木头柱子给扫断了。木屑纷飞，韩阳直接朝着大门奔去，可发现怎么用力都无法打开大门。小家伙，你快出手灭了他！韩阳有些着急的朝迷雾小精灵喊道。可迷雾小精灵也是着急的四处飞舞，道：主人，我不知道要怎么样才能灭了他啊。好吗？这小家伙还没想起来其他的技能，那你慢慢想，别着急。韩阳朝着迷雾小精灵喊了一声后，并没有离开大门处，他急中生智，等着僵尸飞扑过来，然后他极限的闪身一躲，可发现这只僵尸的力量对这个大门也造不成任何的伤害。这是规则的力量，从韩阳踏入这座破庙开始，除非打败这只僵尸，要不然韩阳是不可能出得去的。该死的！韩阳骂了一句，还是被僵尸给扫飞出去。落地后的韩阳咳嗽了几声，这丫的打人真痛。
而小精灵只能在一旁着急的乱飞，帮不上什么忙。起身后，看着僵尸一下子又飞到了自己的面前，韩阳突然想到了什么，一把捂住了嘴鼻，屏住了呼吸。忽的，这只僵尸在韩阳的面前直接就停了下来。僵尸不断的哈着气，朝着四周寻找着什么，而韩阳就在他的面前不到1米的距离。韩阳一喜，没想到电影上的东西竟然管用，只要不呼吸，僵尸就不知道自己在什么方位。但突然的，这只僵尸竟然锁定了迷雾小精灵，然后朝着迷雾小精灵飞扑过去。迷雾小精灵只有拇指大小，而且非常的灵活，这只僵尸自然不可能抓得住迷雾小精灵。迷雾小精灵一边飞一边吐着迷雾，可这些迷雾对这只僵尸起不到什么作用。而且现在的韩阳又不是在水里，避水珠起不到作用，所以韩阳憋气是憋不了多久的，必须要想办法，要不然很有可能会被这只僵尸干死在这里。奈何自己一身的极品装备还是唯一职业暗木，在这里竟然起不到任何作用。更重要的是，这只僵尸显然也不是这个世界的产物，也不属于亡灵一类的存在，这让韩阳很是疑惑，难道这个迷雾森林和自己前世的世界有关？这般想着，韩阳已经撑不住了，只能放开手，大力的呼吸着，他差点没被憋死，太难受了。韩阳一呼吸，那只僵尸马上就不再追迷雾小精灵，再次以韩阳为目标，死死的锁住了。在这不大的空间里，韩阳相当于以凡人之力对抗一只千年僵尸，所以韩阳是绝望的，如果能召唤九叔就好了，只要九叔在这里，那安全感绝对是满满的。可召唤九叔这种事情也只能想想罢了，毕竟韩阳是牧师，不是召唤师。第149章，主人，我想起来了，我还会射箭。想象是美好的，现实是残酷的。韩阳期盼的九叔并没有出现，而此时的他又被扫飞出去，重重的摔在了地上。抬头一看，韩阳发现之前的7口棺材不知道什么时候消失了。本来韩阳还想着，既然打不过这个僵尸，不如来个鱼死网破，把剩下的7口棺材全部打开，指不定这些妖魔鬼怪其中还有互相有仇怨的。这样一来，这些妖魔鬼怪互相残杀，自己再找机会取胜的把握就会大很多。不得不说，韩阳的脑洞还是挺大的，只可惜这7口棺材竟然不见了。这时，这只僵尸竟然一个附身贴地，以极快的飞行速度出现在韩阳的面前。韩阳还没爬起来，就感觉自己的喉咙一紧，一种疼痛的窒息感袭上心头。这只僵尸直接掐住了韩阳的脖子，还将韩阳推得在地上滑行了一段距离才停了下来。韩阳双手紧紧地抓住僵尸的手腕，想要将其掰开，可这僵尸的力量太过强大，在这种情况下根本就做不到。下一刻，僵尸露出了一口黑牙，嘴里冒出黑气，朝着韩阳白嫩的脖颈就要咬下去。韩阳见状大惊，马上伸手也掐住了僵尸的脖子，让对方无法下口。开玩笑，韩阳可不想成为僵尸。而此时的迷雾小精灵急得团团乱飞，却丝毫没有办法。韩阳的脸已经憋得涨红，如果不是因为成为了转职者，以他之前的身体素质，早就晕过去了。眼见着自己就要支撑不住了，韩阳扭头想看看身边有什么东西可以当武器，可身边全是木屑，只有一个锈迹斑斑的铁钉。韩阳也顾不上太多了，单手掐住僵尸的脖子，另一只手便抓起了那枚铁钉，然后使出了最后的力气，朝着僵尸的脑门狠狠地扎去。呲的一声，韩阳感觉自己像扎破了一个气球一样，很轻松的就扎入了僵尸的脑门中。啊！这只僵尸突然吃痛的惨叫一声，然后一下子就松开了韩阳的脖子，整个身体猛地直立而起。韩阳看到扎入僵尸脑门的那枚铁钉竟然闪烁起了妖异的红光，被扎的地方不停地冒出黑气。而这只僵尸想伸手捂住脑门，可不知道是因为太痛了，还是因为双手太僵硬捂不到，就这么弯曲着连连后退，嘴里一边喷出黑气，一边嘎嘎惨叫。见到这一幕，韩阳的脑中急转，他好像想到了什么。千年关丁镇僵尸，这也是韩阳在电影中看到的，倒是为了不让棺材内的尸体发生尸变，或者已经发生尸变了，不让棺材内的僵尸出来祸害人间，就会在棺材的4边钉上镇魂钉。镇魂钉的数量韩阳已经不记得了，但韩阳知道，如果棺材被破开了，这些镇魂钉便是对付这只僵尸的最佳利器。而且这些钉子也只是对这只僵尸有用而已，只要凑够之前钉在棺材4边的所有镇魂钉，并全部扎在这只僵尸的身上，就能杀死这只僵尸。好家伙啊，得亏自己是个穿越者，还知道这些东西，要不然如果是这个世界的转职者来到这里，肯定被这只僵尸活活弄死在这里。想到这，韩阳马上朝着地上看去，这个地方虽然不大，但视线昏暗，四处都是灰尘木屑，想找到刚才爆炸散落在各处的镇魂钉也是有难度的。而那只僵尸在惨叫过后也被韩阳惹怒了，他现在已经不叫了，又开始锁定了韩阳。啊！僵尸怒哈一声，朝着韩阳飞扑而去。
韩阳再一次绕到了一个柱子后面，掏出了无极魔杖。虽然无法使用技能，但拿无极魔杖直接当铁棍敲，应该也是可以的。轰！这个柱子又被僵尸给扫断了。可在下一刻，韩阳一个闪身，在掠过僵尸的瞬间，他抡起无极魔杖，对准了僵尸的脑门处，狠狠的就是一棍下去。本来只扎入一半的镇魂钉，被韩阳这么一敲，整根镇魂钉都没入了僵尸的脑门中。这一次，僵尸的惨叫声更加的凄厉起来。看到整根镇魂钉在僵尸的脑门里闪烁着红光，韩阳终于理解了那一句看着都痛。趁着这个空档，韩阳开始在地上认真的寻找起来，终于在木屑中找到了另一根镇魂钉。韩阳一喜，猛地将镇魂钉捡起来。可这时的迷雾小精灵突然飞到了韩阳的面前。哈鲁啾啾，主人，我想起来了，我还可以射箭，你把这颗箭头给我吧。射箭？韩阳闻言有些惊异的看着迷雾小精灵，开什么玩笑？这钉子比你还大，而且也不是弓箭啊，你怎么射？正当韩阳这般想的时候，迷雾小精灵一个拉弓的动作出现后，便在双手之间形成了一把红光闪闪的弓。只不过这把弓是以能量形态出现的，并不是实体。小家伙，这枚钉子比你还大呢，你怎么射？韩阳将镇魂钉凑到迷雾小精灵面前说道：嘿嘿，主人，交给我就行了，你快下令让我灭了这个丑八怪。韩阳听到这话心中一喜，因为他知道只要迷雾小精灵说出这句话来，那他们就胜利了。小家伙，灭了这只丑八怪。收到，主人。哈鲁啾啾，迷雾小精灵一个腾空盘旋，下一刻还在韩阳手中的镇魂钉突然闪烁起了红光，然后嗖的一下就变小了，眨眼间就飞到了迷雾小精灵手中。与此同时，散落在四处的镇魂钉竟然也闪烁起了红光，然后全部变小，嗖嗖嗖的从地上飞起，朝着迷雾小精灵聚集而去。看到这一幕，韩阳有些惊奇，而且这镇魂钉的数量可不少，最起码有40-50枚。如果单靠韩阳一枚一枚的去寻找，并将这些镇魂钉全部扎入僵尸的体内，不知道要花费多大的功夫，能不能全部找到还是个问题。抬头看去，只见迷雾小精灵完全被红光覆盖，然后它的速度也变得奇快无比，在空中一个闪现之下就射出一枚红光小箭，再一个闪现，又是一枚红光小箭射出，全部射在了僵尸的身上。第150章成功通关，奖励丰厚。呲呲呲呲呲，一根又一根红光小箭射入僵尸的身体中，使得僵尸连连后退，连连惨叫。僵尸的身体仿佛被射穿了无数个孔洞，孔洞中有红光透射而出，还带着喷发而出的黑气。听着这凄厉刺耳的惨叫声，韩阳的眉头不觉地皱起。而迷雾小精灵的身形灵活无比，在空中不断的闪现着，每一次闪现都会进入雾化状态，定住身形射箭的时候又换出实体，简直不要太帅了。仅仅是不到1分钟的时间，这只僵尸便被万箭穿心，最后像一只泄了气的皮球一样，整个身体迅速的干瘪下去。等迷雾小精灵停下后，这只僵尸已经在地上化作了一滩黑水，彻底的消失不见。小家伙，你真棒！韩阳高兴的朝空中的迷雾小精灵竖起了大拇指。哈鲁啾啾，多谢主人的夸奖。迷雾小精灵一个向下俯冲，便落在了韩阳的肩膀上，手中的红光小弓也消失不见了。下一秒，韩阳便看到了副本提示：你击败了迷雾森林第2关的守护者，获得了一副运阳小关。你成功解锁了迷雾森林的第3关。你是首位解锁第3关的转职者，恭喜你获得了一个宝箱。你可以选择继续深入第3关，也可以现在选择退出迷雾森林。进入第3关后，无法退出迷雾森林，只有通关后可以退出迷雾森林。你的宠物和你并肩作战，成功通关，获得了大量的经验。蹭蹭蹭几声，几道金光在韩阳的身上闪烁而起，他竟然连升3级。韩阳心中惊喜，这到底是获得了多少的经验值？竟然可以连升3级！而且韩阳注意到，在自己肩膀上的迷雾小精灵一眼有金光闪动，难道说这小家伙和自己一样，都获得了大量的经验，跟着一起升级了？小家伙，你现在多少级了？韩阳有些好奇地问道。迷雾小精灵歪了歪小脑袋，道：主人，我不知道啊，我没有等级的，我只有星级。没有等级？那你现在是什么星级？韩阳继续问道。迷雾小精灵摇摇头，道：主人，我不知道。好吧，又是一问三不知。看到出现在面前的宝箱，韩阳又是一喜，但看到在宝箱上还有一个比拇指大一点的小东西，韩阳好奇地将其拿了起来。刚才的提示说这个东西叫运阳小棺，也不知道有什么用。运阳小棺竟然就是一个小棺材，而且和刚才爆炸的那一个长得很相似。韩阳点击查看，名称：运阳小棺，品质：神级，描述：运阳宠物的神奇物品，可让自己的宠物在小棺中休息，
在宠物休息的过程中，小关会不断的给宠物提供经验值，并且宠物的悟性有一定概率会增长，宠物也有一定概率领悟到自己的专属技能。看完驯养小关这介绍，韩阳又是一喜，咧嘴一笑，道：“不愧是神级品质，好东西啊！主人，这是给我睡觉的吗？”迷雾小精灵对驯养小关似乎很感兴趣的样子。韩阳扭头看向迷雾小精灵，笑道：“是啊，你喜欢吗？不过天天睡棺材，好像有点不太吉利的样子。”不太吉利的样子是什么意思呢？主人，这个嘛，就是好的意思。只要你喜欢，我就让你天天睡在里面，怎么样？迷雾小精灵一听，顿时高兴地飞舞起来，道：“哈鲁啾啾，好也好也。”韩阳一笑，便将驯养小关送给了迷雾小精灵。反正他自己想进去就进去，想出来就出来，倒也方便。接下来，韩阳走到宝箱面前蹲了下去。虽然知道自己运气好，一定可以开出好东西来，但韩阳还是有些紧张。深呼吸了一口气，韩阳便将这只宝箱给打开了。宝箱一打开，便是黑芒与白光交织闪烁透射而出。一眼看去，宝箱内躺着一双黑色的皮靴。恭喜你获得了暗木神级套装无极灵靴。我靠，真的是无极套装！韩阳大喜，赶忙将宝箱内的无极灵靴拿了出来。看这码数，好像还挺适合自己的。韩阳满脸的笑容，然后将宝箱盖上，一屁股坐在了宝箱上，开始换鞋。穿上了无极灵靴，没想到还真的很合脚，而且里面软软的，有一种踩实感，很是舒服。皮靴的样式也很时尚，在鞋跟网上还绣着一个极字。而穿上无极灵靴后，套装的属性加成也得到了提升。套装3属性加成，全属性增加 30%， 可将100米以内的所有敌人拉入到你的黑暗领域中，在黑暗领域中，你的全属性增加 40%， 削弱敌人全属性的 50%， 持续时间2分钟。名称：无极灵靴，为强化。品质：神级套装。职业：唯一职业暗木专属套装。生命值加成2000，防御力加成1500，全抗性加成1000。特性效果：移动速度史诗级增强。无极灵靴自带专属技能暗影鬼步。看到无极灵靴的属性面板，韩阳双眼一亮。虽然生命值、防御力、抗性这些看起来并不是很变态，但这移动速度史诗级增强让人看了就很兴奋。而且这其中竟然还带了一个专属技能暗影鬼步。现在的自己还属于远程职业，也不知道这暗影鬼步厉害不厉害，加上增强的移动速度后，自己躲技能的身法不知道能达到什么程度。想到这，韩阳的小心脏砰砰直跳，充满了期待。既然又得到了一件神级套装，那强化是少不了的。但因为进来之前，韩阳把从黄金屋得到的金币都给了老爸他们，他刚才又将无极法袍强化到了10阶段，所以他现在的金币数量已经不多了。想要将无极灵靴也强化至10阶段的话，似乎有点勉强。这般想着，韩阳突然想到了时间的不对劲，也不知道现在外面过了多久，所以韩阳也想到了黄金屋。他赶忙将黄金屋拿了出来，打开一看，书中自有黄金屋金币提取数3。韩阳脸色一变，提取次数是3，难道外面已经过了3天？第151章，前往第3关。对于这个时间的变化，韩阳大感意外，心中也有些忐忑不安起来，也多了几分着急。自己进入迷雾森林最多不到4个小时，如今外面就已经过了4天了。之前还想着这里过2个小时，外面过1天，如今倒好，这里过了1个小时不到，外面就已经过了1天了。4天的时间自己都没有出去，而且老爸也无法通过言行之书联系上自己，想必现在已经很着急了。特别是灵儿姐，还有剑灵姐姐，甚至是刘若冰、赵小希二女，她们肯定也很着急。就算没心没肺的铃木，估计也开始担心自己了。必须尽快通关了。韩阳自语了一句，然后直接点击了提取金币。301500金币直接在韩阳面前堆成了一座小山，金光灿灿，惹得迷雾小精灵的小眼睛都变成了金钱的符号，迷醉道：“哇，好漂亮啊！”而韩阳已经拿出了储存金币袋子，全部装了进去。他本打算将无极灵靴强化至10阶段再前往下一关的，但想着装备在这里起不到作用，而且强化10阶段至少要花半个小时，在心急的情况下也许还会强化失败，所以韩阳便打算出去以后再进行强化了。小家伙，咱们走，继续战斗。哈鲁啾啾，好耶，继续战斗，继续战斗。迷雾小精灵又像打了鸡血一样，兴奋地率先朝着大门飞去。通关后，本紧闭着的大门就自己打开了，韩阳一笑，便跨步跟了上去。这一走，韩阳就觉得双脚无比的轻盈，甚至是一步跨出就像是走了3步一样，速度有些快。难道无极灵靴的速度在这里没有受到限制？那无极灵靴中的魅影鬼步技能呢？想到这，
韩阳抬起右脚，轻轻地往地上一跺。下一刻，无极灵靴泛起了一阵乌光，韩阳大喜，一步跨出，身形如鬼魅一般窜了出去。在面前的树林中，只见一道残影东倒西歪，速度极快且诡异，绕着树木而行。非要比喻的话，这比起段誉的凌波微步还要强上几分。绕行了几圈后，韩阳终于停了下来，心中大喜，没想到无极灵靴的速度和技能在这里竟然可以使用，就像避水珠一样，在这里一样起到了作用。哈鲁舅舅，好飘逸的身法呀，主人太帅了。韩阳没有理会迷雾小精灵的拍马屁，而是马上将强化炉拿了出来。既然无极灵靴有用，那就将其强化至10阶段看看。说做就做，韩阳没有丝毫的拖泥带水。因为强化的过程中，韩阳需要不停的取消，所以半个钟能强化至10阶段，并一次都不失败的话，已经是非常不错的了。加上这一次的韩阳有那么一丝丝心急，所以这一次韩阳足足花了40分钟的时间，才将无极灵靴强化至10阶段。名称：无极灵靴强化10阶段。品质：神级套装。职业：唯一职业暗幕专属套装。生命值加成8万，防御力加成3500，全抗性加成1万。特性效果：移动速度史诗级增强，当前最高移动速度1250。无极灵靴自带专属技能暗影鬼步，当前身法极限3级，1250的移动速度。对于这个数字，韩阳其实是没有什么概念的。还有3级的暗影鬼步，韩阳也没有什么概念。不过未强化之前，这两个数据没有显示。如今强化至10阶段后，这两个数据才显示出来，那自然是弱不了的。再说了，这可是强化至10阶段才拥有的属性数值。韩阳迫不及待地穿上了无极灵靴，跺了跺脚，感觉比起之前更舒服了。小家伙，你可要跟上了！韩阳朝着空中的迷雾小精灵喊了一声，然后嗖的一声就窜了出去，像一阵风一样，在原地只留下了一抹残影。好嘞！迷雾小精灵应了一声，他的速度竟然丝毫不比韩阳慢，在空中来了一个又一个的点飞闪现，每一次闪现都会进入雾化状态，就这样紧紧地跟在了韩阳的身后。在急速的奔行中，韩阳感觉四周的景物都变得模糊不清，而且身体身轻如燕。韩阳还是第一次感受到这种奇妙的感觉，非要形容的话，只有一个字：爽。不过韩阳并不是胡乱奔行，而是按照迷雾森林的地图所示，朝着第3关的区域奔去。之前在树林中小心翼翼的行走，整整走了20分钟才走到第2关区域，现在仅仅是花了5分钟的时间，韩阳就进入了第3关的区域中。第3关的区域依旧是一片迷雾森林，而且迷雾更加的浓郁，根本看不见面前有什么。见此，迷雾小精灵也不用韩阳吩咐，便飞到空中，张开小嘴，疯狂地吸收着这些迷雾。几分钟后，四周的迷雾被吸了个精光，就在不远处，韩阳看到了一个似乎是凭空出现的山洞，那应该就是第3关了。韩阳这般想着，便小心翼翼地朝前方走去。这个山洞很奇特，只有一个洞口，后面根本就没有山。洞口上被茂密的杂草藤蔓攀附着，甚至还有水帘流下。韩阳将洞口上的杂草扒开，露出了山洞的名字：春色满园。韩阳将洞口的名字念了出来，念完后微微皱眉，这名字一看就不正经，所以韩阳的心中隐隐有一种不好的预感。但为了闯关，韩阳还是一咬牙，一头钻了进去。小家伙，你可要跟紧我了。好嘞，主人。迷雾小精灵直接追了上去，落在了韩阳的肩膀上不动了。能闯过前面2关可都是迷雾小精灵的功劳，这小家伙的大腿韩阳肯定是要继续抱着的。一走进洞内，韩阳就闻到了一阵阵的芬香，其中还掺杂着酒香。朝里面一看，似乎有各式的光芒在闪动。走得近了，韩阳还听到了一阵阵的靡靡之音，让人的身心逐渐的沉醉其中。再近一些，韩阳听到了一些女人的嬉笑娇嗔声，这不禁让韩阳的眉头皱得更紧了。这他们的到底是什么地方？第152章无比魅惑的九尾妖狐。带着浓浓的好奇，韩阳小心翼翼地继续往里面走去。随着嬉闹声越来越近，韩阳终于看到了一个很大的入口。韩阳猫着身子偷偷地走到了入口处，探出头一看，好家伙，这里竟然别有洞天，里面是一个很大的洞穴，而在洞穴内有着大大小小的温泉瑶池，还有许多挂起来的纱布，类似窗帘一样。在温泉上的旁边还有一张张石床，石床上面铺着兽皮毛毯，看起来舒服无比。也在温泉边上放着各种美酒水果，而在这些温泉里正有许多穿着暴露甚至不穿的美女在里面嬉水谈笑。在朦胧的雾气中，这一幕看起来就像是梦境一样，有些不真实。更夸张的是，在舒服的毛毯石床上，正有一对男女在做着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有些还直接在瑶池中享受着。这幅画面还有那靡靡之音不断地传入韩阳的耳中，可韩阳并没有受到多大的影响，只是觉得惊奇罢了。
不过韩阳突然想到了在自己肩膀上的迷雾小精灵，顿时伸手将迷雾小精灵抓在手中，完全掩盖下去，道：“小家伙，这些有些少儿不宜，你不能看。”哈鲁啾啾，不嘛不嘛，主人，我就要看。没想到迷雾小精灵竟然撒娇起来，然后在韩阳的手背上突然有迷雾闪现，迷雾小精灵竟然直接穿过了韩阳的手掌。韩阳吓了一跳，想要再将迷雾小精灵抓回来，并做了一个噤声的手势，道：“嘘，你小点声，别被发现了。”可迷雾小精灵已经飞了出去，这小家伙竟然不听话。韩阳暗骂了一句，可发现迷雾小精灵在里面飞来飞去，里面的人像是看不到迷雾小精灵一样，依旧在做着自己的事情。韩阳摸了摸下巴，难道这只是幻觉？反正都要闯关，藏起来自然没用。这般想着，韩阳也大大方方地走了出去。可这些人也像是没看到韩阳一样，依旧在那里享受着天伦之乐。前世韩阳阅片无数，心中早已无码，不过这么近距离的看现场直播还是头一次。主人，主人，他们在做什么啊？看起来好舒服的样子。韩阳被问得一愣，然后道：这个嘛，他们在锻炼身体呢。迷雾小精灵眨了眨小眼睛，道：啊，锻炼身体吗？主人，主人，我也想锻炼身体。韩阳闻言微微闭眼，然后深呼吸了一口气，一把就将面前的迷雾小精灵抓回了自己的肩膀上，道：你还小，还在发育阶段呢，不用锻炼身体。哦，好吧，那等我长大了再锻炼身体。迷雾小精灵撅起小嘴，还有些委屈的样子，这整的韩阳有些哭笑不得。就在这时，整个洞穴内突然泛起了粉红色的霞光，然后一股一股的雾气升腾而起，那些在锻炼身体的人全部随着雾气消失不见了。韩阳马上警惕起来，不断的扫视四周。就在韩阳的面前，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了一个像王位一样的石椅，而就在石椅上坐着一个国色天香、祸国殃民的美丽妖狐，它的9条白色的尾巴在石椅上绽放着，毛茸茸的，还不停地摆动着。这显然是一只9尾妖狐啊！九尾妖狐的穿着一样很暴露，那魔鬼一般的比例身材展露无遗，胸挺饱满，腰肢纤细，上面还带着一个红绳铃铛，玉颈上也带着一个红绳铃铛，手腕上也是，特别是在脚踝处挂着的红绳铃铛异常的性感。他的下巴尖尖，鼻子小小，一双媚眼中的瞳孔是蓝色的，头顶两侧还有一对毛茸茸的白色耳朵，这妥妥的就是一个勾人心魄的妖女啊！就算韩阳阅片无数，此时也被对方的美貌和身材所吸引，差点心神失守。你好啊，人类小鬼，你喜欢我吗？九尾妖狐的声音妩媚至极，让人听了一阵的酥软。韩阳回过神来，他奶奶的，一见面就问人家喜欢不喜欢你？我若是喜欢你，你能让我过了这一关吗？韩阳毫不客气地回答了一句。九尾妖狐眼嘴咯咯直笑，这笑声简直了，勾人心魄。喂，大狐狸，你别笑了，笑得太难听了，你再笑的话，我就拿弓箭射你了。站在韩阳肩膀上的迷雾小精灵竟然来了这么一句，就算这只九尾妖狐能迷倒天下所有的男人，那肯定是迷不了这个小家伙的。九尾妖狐的笑声戛然而止，他看向迷雾小精灵，眼神中带着一丝愠怒。但九尾妖狐并没有理会迷雾小精灵，而是妖媚地看向韩阳，道：人类小鬼，别说姐姐我不给你机会，你若是现在转身离去，我便饶你一命，若是不走，那姐姐我便让你永远留在这里，天天和姐姐我共享这天伦之乐。说完，九尾妖狐再次咯咯地媚笑起来。可是这笑声一起，便有一支红光小箭毫无征兆地朝九尾妖狐击射而去。卧槽！韩阳大吃一惊，这小家伙来真的呀？不对啊，这小家伙不是要我的命令才能进行攻击的吗？看到红光小箭射来，九尾妖狐的笑声再次戛然而止，然后一个起身，竟然很诡异的就躲了过去。下一秒，九尾妖狐也没有再说一句废话，一个甩手，一道粉红色的爱心能量直接就朝韩阳射来。韩阳眉目一扬，脚下一动，只在原地留下了一抹残影，便也轻松躲了过去。小家伙，射死他！好嘞，主人。哈鲁啾啾。迷雾小精灵收到命令后似乎很兴奋，朝着九尾妖狐不断的拉弓射箭。而迷雾小精灵的弓箭都是由能量组成，所以根本不需要实体的弓箭。但面对迷雾小精灵的弓箭攻击，九尾妖狐也能轻易的躲过去。看着九尾妖狐一样在原地留下一抹残影，韩阳知道对方的身法也极其的厉害。正当韩阳这般想着，又是一道粉红色的能量爱心直扑他的面门而来。现在的韩阳拥有超强的移动速度，还有暗影鬼步的加持，自然可以轻松的躲过这个魅惑攻击。可就在下一刻，第153章，剑灵姐姐长什么模样？就在下一刻，九尾妖狐的步伐突然一个停顿，那一道粉红色的爱心能量也诡异的射向了一个空处。糟糕，不好！韩阳没想到
这个九尾妖狐不但会走位，竟然还会预判放技能，所以韩阳已经来不及收住脚步，直接被那道粉红色的爱心能量给击中了。冰的一声，粉红色的爱心能量打在韩阳身上分散开来，点点粉红色的星光笼罩住了韩阳。韩阳只觉得精神恍惚了一下，然后有些迷糊昏沉。当韩阳恢复过来后，四周的场景并没有发生变化，只是那个九尾妖狐不见了，迷雾小精灵也不见了，偌大的瑶池洞穴内只剩下了韩阳一人。韩阳眉头一皱，警惕地看着四周。突然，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在韩阳的面前，那是胡灵儿，又是灵儿姐。此时的胡灵儿一丝不挂，正在缓缓地朝韩阳走来，她带着娇媚的笑容，极品身材展露无遗，脚下的玉足轻点地面，像是走着猫步一样，双手有意无意地遮挡着重要的地方。之前的韩阳没发现，现在一看，这灵儿姐竟也是天生媚骨，诱惑力直接拉满。不过也是，韩阳这是第一次见到不穿衣服的灵儿姐。灵儿姐，你怎么不穿衣服啊？因为韩阳知道是假的，所以很镇定地调侃一句。假胡灵儿没有说话，只是幽怨地看了韩阳一眼，然后停住了脚步，玉指轻轻地伸到了嘴里，轻轻地咬着，还伸出了舌头。哎呦，这勾魂的模样，就算是知道是假的，韩阳还是起了生理反应。然后假胡灵儿在一个温泉边上蹲了下去，伸手撩了撩温泉里的水，这才坐了下去，伸出白嫩的玉足撩拨着温泉里的水。他一边撩拨着温泉里的水，一边对着韩阳露出郁郁的表情。这一幕是个正常的男人都应该忍不住了，当然韩阳也只是强忍着。一会后，假胡灵儿直接走进了温泉里，慢慢的坐了下去。他又扭头看向了韩阳，朝着韩阳招招手，开口道：小杨，愣着干什么呀？你不是说最喜欢和我洗鸳鸯浴的吗？韩阳却只是看着，并没有回答。见此，假胡灵儿又幽怨的看了韩阳一眼，浸泡在温泉里的他此时小脸微红，嘴唇微红，额头脸颊上都有水珠流下，这春色荡漾的一幕看得韩阳直咽口水，血脉喷张。哎呦，这谁好温暖，泡得好舒服啊，只可惜人家觉得身体里空空的，好想。说到一半，假胡灵儿就朝韩阳发出了咯咯的媚笑声。韩阳深呼吸了一口气，缓缓闭上了眼睛。妈的，这次回去之后说什么也要将这妮子给收了。这般想着，韩阳便闭着眼不看那个狐狸精假胡灵儿了。虽然闭着眼，可韩阳的脑海中还是一直浮现着刚刚看到的一幕，所以一种来自一个正常男人的某种冲动不断的在冲击着韩阳的心灵。他的脑海中甚至浮现出了灵儿姐去了的样子。哎呦，那简直不要太诱惑。可韩阳知道这一切都是假的，只要自己不为所动，对方就奈何不了自己。忍，必须忍着，冲动是魔鬼啊！来嘛，小杨，小杨，难道你不喜欢我了吗？我现在很想要你，小杨，小杨弟弟。假狐狸儿的诱惑声音不断的在韩阳的耳边响起，韩阳只能闭着眼，皱着眉，一副很痛苦的样子。最终，这假狐狸儿失败了，他并没能将韩阳勾引过去。哼，真不是个男人！假狐狸儿突然怒骂了一声，然后就没有了动静。等了几分钟后，韩阳发现四周没有了声响，这才缓缓睁开了眼睛。那个假狐狸儿确实消失了，但下一刻出现在韩阳面前的竟然是剑灵姐姐。此时的剑灵姐姐依旧是一身的黑袍，脸部依旧藏在黑帽中。剑灵姐姐，韩阳愣了一下，可不等韩阳反应过来，这位剑灵姐姐竟然一下子扑到了韩阳的怀里。韩阳一惊，他本能的想要将对方给推开，但怀里的剑灵姐姐突然来了一句：小杨，你想看看我长什么样子吗？因为这一句话让韩阳的动作停了下来，又愣了一下。剑灵姐姐在韩阳心目中一直都是神秘的女神形象，不只是韩阳，谁都想知道这位剑灵大人到底长什么样子。上一次韩阳喝醉了，其实也是半醒半醉之间，想要看看剑灵姐姐到底长什么样子的。所以哪怕知道对方是假的，可这句话对韩阳来说依旧充满着不可抗拒的诱惑力。不等韩阳开口，在他怀里的剑灵姐姐又说道：不只是脸，只要小杨你想看，我身体的每一个地方都可以给你看清楚。如果说刚才的第一句话是一枚手榴弹，那这句话绝对是一个重磅核弹。韩阳竟然犹豫了，他还在强忍着，因为他知道他不能说响，一旦说出口的话就正中对方的圈套了。不等韩阳继续说话，剑灵姐姐就离开了韩阳的怀抱，然后仰着头看向韩阳。在黑黝黝的黑帽里，韩阳看到的只有一片黑暗，什么也看不到。下一秒，假剑灵姐姐缓缓抬手放在了自己的黑帽上，距离韩阳很近很近，这是要将黑帽子摘下来的动作。这一刻，韩阳突然紧张起来，小心脏扑通扑通的狂跳起来。小杨，我现在就给你看看我到底长什么样子。假剑灵姐姐说完后，便缓缓地将黑帽子给摘了下去。说真的，
韩阳确实很想知道剑灵姐姐到底长什么模样，但有时候也有一丝害怕知道剑灵姐姐长什么样子。她一直都把自己隐藏在黑暗中，一定是有她的理由的。就在贾剑灵姐姐摘下黑帽子的那一刻，韩阳的脑中有一丝清凉的感觉流过。住手！不许你毁了剑灵姐姐在我心中的神秘形象！韩阳突然暴喝一声，抬起拳头朝着贾剑灵姐姐的面门处用力的轰去。啊的一声惨叫，贾剑灵姐姐被一拳轰得连连后退，栽在了后面的温泉里。第154章，想魅惑我。下一刻，韩阳只觉得精神再一次恍惚，恢复过来后，他看到了九尾妖狐又坐在了那个石椅上，只不过此时九尾妖狐全身都湿漉漉的。韩阳有些惊疑，难道刚才的灵儿姐和剑灵姐姐都是他变的？看着这九尾妖狐的极品身材，再联想到刚才不穿衣服的灵儿姐，这竟然还真的有点像。此时正有3朵蓝色的火焰在九尾妖狐身体四周旋转着，一下子的功夫就将九尾妖狐身上湿漉漉的身体给烤干了。哈鲁啾啾，太好了，主人，你醒了。这时的迷雾小精灵开心地飞到了韩阳的肩膀上，又说道：主人，刚才有一个长得很好看的小精灵要和我一起锻炼身体。啊！韩阳一听可就不乐意了，道：那你同意了？和他一起锻炼身体了？迷雾小精灵马上就摇了摇头，道：我才没有呢，我说了，主人说我还在发育阶段呢，不需要锻炼身体。韩阳闻言这才松了一口气，道：那就好，那就好。人类小鬼都说男人只会用下半身思考，可你既然通过了我的魅惑法术，还真是不可思议。这时九尾妖狐朝韩阳悠悠地说了一句。韩阳抬头看去，不屑地一笑，道：你说的男人又不是全部的男人，这世界上总有好男人和坏男人，只是你们这些女人总喜欢坏男人，喜欢完了被伤害了又骂男人没一个好东西，然后总把好男人当傻子一样呼来唤去，转身又去喜欢坏男人了，你不觉得可笑吗？九尾妖狐顿了顿，道：人类小鬼，你说的这些东西我听不懂，不过我告诉你，你还是退出去吧，你是不可能斗得过我的。韩阳闻言低头看了一眼迷雾小精灵，迷雾小精灵小嘴一撅，道：主人，虽然我也不喜欢这只臭狐狸，但我现在确实没想起来我还会什么。前面2关可以说都是迷雾小精灵帮助韩阳度过的，如果连迷雾小精灵都没有办法的话，那凭现在的韩阳确实没有办法打赢这只狐狸。没办法，现在的韩阳只会跑而已，没有任何的攻击手段。但都已经走到了这里，韩阳又怎会轻易放弃？你直勾勾的看着我也没用，我已经给你机会了，你不退出去也行，那我们就在这里一直耗着，看谁耗得过谁。九尾妖狐舒服的躺在石椅上，还翘起了白嫩无比的大长腿，眼神无比娇媚的望着韩阳。韩阳上下打量着这只骚狐狸，对方的这句话其实已经透露了一个重要的信息，那就是自己奈何不了对方，而对方一样奈何不了自己，所以对方才一直让自己退出去，而不是出手灭了自己。可我已经进来了，就无法再退出去了。韩阳试探性的说道。九尾妖狐咯咯的轻笑几声，道：这里是我的地方，我说了让你退出去，那你自然可以退出去。韩阳闻言露出了一个邪魅的笑容，然后朝着九尾妖狐走去，笑道：可是我现在不想退出去了，刚刚看了姐姐的身材，我突然想留下来和姐姐一起享受这天伦之乐了。九尾妖狐闻言，再看到韩阳朝自己走来，脸色顿时一变，道：你说什么？你想做什么？另一边迷雾森林的入口处，此时此刻这里聚集了不少的人，韩龙、陈秘书、剑灵大人、狐狸儿、铃木几人，还有龙战大人、九魔大人，还有一群7转的转职者。此时的狐狸儿眼眶红红的，还有一些红肿，显然是哭过了。这都过去了快10天了，小杨还没有出来，叔叔，你快想办法进去找小杨吧。狐狸儿带着一丝哭腔的对韩龙说道。而在里面的韩阳却不知，他这一进去，外面竟然都过了快10天了。也就是说，在韩阳进入那个春色山洞之前，外面只是过了4天而已，而进入山洞后到现在就已经过去了6天。也就是说，韩阳在迷雾森林中待得越久，外面的时间流速就越快，而且是成倍的增长。还在和九尾妖狐周旋的韩阳，现在都还未察觉到。此时的韩龙脸色有些憔悴，就在言行之书和韩阳失去联系后，他就马上放弃了刷副本，马不停蹄地赶到了这里。灵儿妹子，你先不要着急，我们一直在想着办法。韩龙比任何人都要担心韩阳，这可是他一把屎一把尿带大的臭小子，平时就对韩阳宠爱有加，而且韩阳的娘亲去世的早，临终前也让他好好的照顾韩阳。都说了迷雾森林很危险，这么多人进去都是有去无回，他怎么就是不听呢？狐狸儿捏紧了拳头，紧咬嘴唇，眼泪又在眼眶里打转起来。而一旁的剑灵姐姐一直守在入口处，沉默不语。活要见人，死要见尸。龙战大人沉声开口，继续说道：可是现在这迷雾森林显然是出了问题，
这个地方超过7转后就无法进入，但现在连7转的转职者都无法进入了，这是关键问题。得知韩阳出事后，龙战大人马上带了一队7转精英赶到了这里。这一群7转的转职者可都是龙国在7转中数一数二的精锐。本打算让这些精锐冒险进入迷雾森林寻找韩阳，只可惜他们一来到这里，这个迷雾森林的入口处竟然出现了一个大大的封字，就算是7转转职者都无法进入迷雾森林了，而龙战这些人也无法进入。这样一来，他们也只能在入口处干着急，却没有丝毫的办法进去找韩阳。队长可是气运之子，吉人自有天相，我相信队长肯定没事，他在里面最多是遇到了一些麻烦罢了，相信很快就能出来了。铃木忍不住安慰了一句，可如今都快10天了，谁也沉不住气了。所以听了铃木的这句话，大家也都是低着头没有说话。韩龙不甘心的继续拿出言行之书，不断的给韩阳发信息，只可惜韩阳一直都没有回复。第155章，这狐狸是个极品。看到韩阳一直没有回复信息，韩龙又继续莫德甘晴，这一就是了好几天，可惜莫德甘晴一样不回复韩龙，这让韩龙更加的着急了。啪的一声，韩龙重重的合上了言行之书，脸色难看至极。这时韩龙的言行之书竟然亮了一下，韩龙大喜，赶忙打开，可惜不是韩阳的回复，竟然是莫德甘晴。莫德甘晴，你烦不烦啊？天天打扰本神。看到这句话，韩龙自然不悦，不过没有发火，而是着急问道：问号朋友，你可知道小阳现在在哪？是否有生命危险？莫德甘晴毫无感情的淡淡回道：不知道。韩龙眉头紧皱，继续问道：你可是小阳的朋友，你一点也不关心小阳吗？再说了，你不是什么，怎么可能不知道呢？莫德甘晴，他死了更好呢，我就可以再找其他人耍朋友了。你……韩龙气急，可丝毫没有办法。对于这个神秘的问号人物，韩阳确实说了实话，对方就是神，只不过韩龙只认为韩阳在开玩笑罢了。现在看来，对方不但不是神，也不是韩阳的朋友，还有可能是敌人。不过为了韩阳，韩龙可以忍着，他依旧没有放弃，继续说道：问号，如果你知道小阳的下落，恳请你告诉我。莫德甘晴，本神不知道。看到这条信息，韩龙缓缓闭眼，深呼吸了一口气，心中的那股愤懑终于压抑不住。别在老子面前一直自称本神，若你真的是神，不可能不知道小阳的情况，就算你真的是神，总有一天老子也剐了你。其实莫德甘晴确实不知道韩阳现在的情况，他只知道韩阳没有死而已。因为暗牧这个职业是他带下来的，如果韩阳死了，他会重新获得那个王冠，那他就能重新找一个人获得这个唯一职业。莫德甘晴，哼，好大的口气。韩龙看了一眼这条信息，再一次重重地合上了言行之书。现在的他双眼血红，直接就抽出了金龙长枪，对准了迷雾森林的入口，然后看向龙战大人，道：师傅，实在没有办法了，不如我们强行打开这个入口吧。龙战大人却是摇摇头，道：莫要冲动，如果能强行打开的话，我早就动手了。一旦破坏了迷雾森林入口，那迷雾森林很有可能因为空间不稳而崩塌，如果小阳还在里面的话，那我们就是间接的害死小阳了。韩龙闻言脸色一变，马上收起了金龙长枪。一旁的九魔大人抚了抚白须，道：莫要着急，我已经联系了大姬国的金花大师，他正在赶来的路上，也许他能解开这个入口封印。真的吗？多谢九魔大人。韩龙一躬身抱拳说道。有了这个消息，众人一直紧绷着的心终于放松了一下。与此同时，春色满园的洞穴里，看到韩阳竟然朝自己扑来，九尾妖狐大惊失色，当他想要闪躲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韩阳的速度奇快无比，一下子就扑在了九尾妖狐的身上。软，好软，太软了。这是韩阳的第一感觉，然后就是一阵奇异的清香钻入了韩阳的鼻中。这种香味很特殊，甚至掺杂着一丝丝的骚味，但是吸入鼻中后，便让人感觉一阵的火热，竟是有那么一丝丝的催情效果。可恶的人类小鬼！九尾妖狐面色潮红，后面的9根尾巴一阵的颤动，就像突然触电了一样。他是打死也想不到，对方竟然直接扑在他身上。九尾妖狐骄怒之下，浑身爆发出湛蓝光辉，一把就震开了韩阳，然后身形一动，便飞跃离开了10里处。哇，主人，你是想和这只臭狐狸锻炼身体吗？哈鲁啾啾，主人，你不要和他锻炼身体，他是一只讨人厌的臭狐狸。韩阳闻言有些苦笑不得，道：小孩子别说话，看戏就行。哦，迷雾小精灵有些小委屈的应了一声。这时韩阳再次锁定了九尾妖狐，道：九尾姐姐，你刚才不是说让我留下来陪你共享这天伦之乐吗？我现在来了，你怎么又跑了呢？话音刚落，韩阳如影随形，再次朝九尾妖狐扑去。九尾妖狐恨得直咬牙根，
对于对方的无赖举动，他只能尽最快的速度进行闪躲。韩阳知道对方已经魅惑过自己一次，似乎就不能再魅惑第二次了。然后韩阳通过了魅惑的考验，想通过这第3关的话，那就必须要干掉这只九尾妖狐。但是现在的韩阳没有攻击手段干掉对方，而对方也杀不死自己，这样就陷入了僵局。想打破这个僵局，韩阳刚才就绞尽脑汁才想到了这么一个无赖的办法。现在的韩阳拥有变态的移动速度，还有魅影鬼步的加持，所以在极限之下，这只九尾妖狐还是没能躲过韩阳的魔爪。这一次，韩阳直接将九尾妖狐扑到了自己的怀里。这只九尾妖狐就像是柔软无骨一般，这种香软的感觉绝对是每一个男人梦寐以求的极品尤物啊！九尾妖狐羞愤无比，尖叫了一声后，又是湛蓝的光芒闪动，再一次震开了韩阳。可韩阳岂能这么轻易放过对方，再一次飞扑上去？可想再一次抓到九尾妖狐，难度就大了。在这不大不小的洞穴内，一逃一追，两道身影不断的留下残影。韩阳知道这样下去不是办法，看来想逼这只九尾妖狐投降的话，自己要出大招了。这时的韩阳突然停下，朝不远处的迷雾小精灵喊道：“喂，小家伙，你先进运阳小关里休息片刻，等我把这只臭狐狸制服住了，你再出来。”迷雾小精灵却是连连摇头，道：“不嘛不嘛，我想看主人是如何制服这只臭狐狸的。”卧槽，这小家伙怎么一点也不听话？主人的命令应该是无理由绝对服从才对。韩阳怎么感觉这小家伙一身反骨呢？韩阳苦笑的摇摇头，道：“既然你不听话，等下你可别后悔。”第156章第3关成功通过。说完，韩阳不再使用暗影鬼步，而是慢慢的一步步朝九尾妖狐走去。见此，九尾妖狐也慢慢的往后退去。而看到韩阳竟然开始脱自己的衣服，九尾妖狐秀眉一皱，脸色大变，惊道：“你想要做什么？”这时的韩阳已经将上衣全部脱掉了，露出了一身的肌肉，关键这肌肤还白嫩无比。九尾妖狐惊的赶忙捂住了双眼，但还是露出了手指缝隙。此时的迷雾小精灵见到这一幕，表情古怪，不知道他在想什么，但他可没有捂住双眼，反而是瞪大了小眼睛看着，生怕错过了什么。我想要做什么？难道你不懂吗？你之前魅惑我的时候可是什么都懂的呀。韩阳一脸邪魅的笑容，已经开始脱自己的裤子了。你住手！九尾妖狐这一下是真的慌了，可韩阳才不管这么多，直接就脱了下去，当然里面还是有一条小裤子的。啊！九尾妖狐尖叫一声，伸手阻止道：“该死的人类小鬼，快给姐姐住手！我输了，我让你通关。”韩阳闻言心中大喜，赶忙将衣服裤子穿了起来，道：“你说的可是真的？”哎呀，这该死的臭狐狸！迷雾小精灵却是骂了一声。九尾妖狐紧咬银牙，幽怨地看向韩阳，道：“我万万没想到，你竟然无耻到这种地步。”韩阳却不以为意地笑了笑，道：“是你说的，要么我退出迷雾森林，要么留下来陪你享受天伦之乐的，我选择了后者，可你却反悔了，这怎么还怪我无耻了呢？”九尾妖狐冷哼了一声，却不再理会韩阳。韩阳皱了皱眉，道：“那你刚才说了让我通关的，说话得算话，要不然我可就要继续了。”九尾妖狐紧抿嘴唇，少许后才开口道：“我让你通关也可以，不过你得答应我一件事。”韩阳耸了耸肩，道：“要不说你们女人就是麻烦呢，说吧，什么事？只要我力所能及的，我一定帮你。”九尾妖狐上下打量了一下韩阳，想着这个人类小鬼到底可不可信，毕竟刚才他那么无耻。犹豫了一下后，九尾妖狐还是打算说出来，毕竟能到这里的人类转职者，估计也就眼前这个小鬼了。我有一个妹妹。不等九尾妖狐说完，韩阳马上打断了对方，道：“等等，你不会是想让我帮你照顾你的妹妹吧？你的妹妹也是九尾妖狐吗？”九尾妖狐气气地瞪了韩阳一眼，道：“什么九尾妖狐？我们是九尾灵狐一族，我们本不属于这个世界，是那该死的。”那该死的谁？韩阳探出头，等着对方继续说下去，可对方竟然不说了。他知道这个迷雾森林本就不属于这个世界，这里的一切都是一样的，只是这其中的秘密，如果对方不说的话，韩阳是不可能知道的。九尾妖狐深呼吸了一口气，道：“我的妹妹在另一片迷雾森林里，那个地方应该叫松月关，但她还未进化成熟，连魅惑的能力都无法领悟。我需要你将这个东西带给她，让她进化成为真正的九尾灵狐。”说完，九尾灵狐取出了一枚蓝色的水晶，咬了咬嘴唇，然后直接抛给了韩阳。韩阳一把接住蓝色水晶，入手就是冰冰凉凉的，除了好看之外，韩阳并没能看出这其中的特别之处。韩阳却是问道：“你确定你妹妹在松月关的迷雾森林里吗？毕竟这个世界那么大，如果对方的妹妹不在这个地方，那自己根本无从寻找。”九尾灵狐点点头，又摇摇头，道：“应该是在那里的。”
韩阳将蓝色水晶收入了背包中，在背包中却显示了3个问号，看来又是不知名的物品。你没有100%的确认，我只能答应你，我一定会去松月关的迷雾森林走一趟的，但能不能找到你的妹妹，我就不能保证了。哦，对了，你妹妹叫什么？九尾妖狐叹了口气，道：她叫妹儿。妹儿，好名字，肯定又是天生媚骨的大美女。韩阳微笑道。九尾妖狐却是怒视韩阳，道：我告诉你，你少打我妹妹的主意。韩阳却依然面带微笑，道：你不愿意和我享受天伦之乐，指不定你妹妹愿意呢。你……九尾灵狐气急，可却拿韩阳没有办法。好了，我逗你玩呢，说好的让我通关，你怎么让我通关呢？这才是韩阳最关心的问题。九尾灵狐又轻轻地叹了一口气，然后抬头望向韩阳，道：希望你答应我的事情能做到。说完，九尾灵狐的身体开始有点星光出现，然后他的身体开始慢慢的消散在这空气中，化作一点一点的星光，煞是美丽。而且这些星光竟然朝着韩阳飞来，慢慢的落在韩阳的身上。韩阳愣了一下，感觉到全身都一阵的舒爽，就像是……下一刻，通关提示也出来了。你击败了迷雾森林第3关的守护者，获得魅力玉佩，佩戴此玉佩可增加你的魅力值，并可防御所有的魅惑技能。你成功解锁了迷雾森林的第4关。你是首位解锁第3关的转职者，恭喜你获得了一个宝箱。你可以选择继续深入第4关，也可以现在选择退出迷雾森林。进入第4关后，无法退出迷雾森林，只有通关后可以退出迷雾森林。你和你的宠物并肩作战，并取得了胜利，获得大量的经验。第4关是迷雾森林的最终关卡，请珍惜生命。通关了，真的通关了。没想到自己耍了一次流氓无赖，竟然真的让他通关了。难道这也算是运气好的一部分？只是不知道这九尾灵狐姐姐让自己通关了，那她是自我消亡了，还是只是暂时离开？想到这，韩阳突然升起了一丝的不舍和不忍。虽然对方没有将这里的秘密说出来，但刚才听对方那么一说，韩阳大概也能猜到一些。一定是某个强大的力量将他弄到这里来的，这或许和游戏降临现实的秘密有关。第157章，这个时间流速有点恐怖。就在这时，韩阳和迷雾小精灵的身上同时有金芒闪动，一圈圈的金光自脚底处直窜天灵盖，蹭蹭蹭，韩阳升了一级又一级。待金芒消散后，韩阳心中惊疑，马上查看了自己的等级。卧槽！韩阳吓了一跳，什么情况？这第3关通关后，自己竟然连升11级！连升11级是什么概念？加上之前的韩阳进入迷雾森林到现在，他就已经升了15级。如果成功通过迷雾森林的最终关卡，那自己岂不是直接400级，直接就可以去做8转的转职任务了？想到这，韩阳心中大喜，然后将那块魅力玉佩拿了起来。看着这块玉佩的属性介绍，韩阳不由得微微一笑，增加魅力。自己现在已经帅得掉渣了，再增加魅力，别说灵儿姐了，万一剑灵姐姐都被自己迷倒了怎么办？哇，主人，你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好看了？韩阳刚刚将魅力玉佩戴上去，一旁的迷雾小精灵就发出了一声惊叹。韩阳瞥了迷雾小精灵一眼，道：就你最会拍马屁了。哈鲁啾啾，人家才没有拍马屁呢，主人就是好看啊。这话不管谁听了，心里都高兴。韩阳自然也不例外，他没有继续理会迷雾小精灵，而是走到那个宝箱面前，想也不想就直接打开了。宝箱一打开，又是几道黑芒从宝箱内透射而出。探头一看，宝箱里面正躺着一对黑色的护手。恭喜你获得了暗木神级专属套装无极护手。没有一点意外，没有一点惊喜，但韩阳的心情大好，马上将这对护手拿了出来。如今这套神级套装已经凑到了4个部件，就差最后一个无极战甲了。按照惯例，韩阳马上拿出了强化炉，必须要将这无极护手强化至10阶段。韩阳其实是有一些强迫症的，做装备这玩意要做肯定是要做到完美，如果只强化至9阶段，对于强迫症来说，那肯定是浑身难受，睡都睡不着。说做就做，反正韩阳现在什么也不缺。而一旁的迷雾小精灵也很识趣的没有打扰韩阳，在洞穴内飞来飞去，甚至直接落入温泉里玩水去了。40分钟后，韩阳便将无极护手成功强化至10阶段。名称：无极护手强化10阶段。品质：神级套装。职业：唯一职业暗木专属套装。生命值加成20万，防御力加成15万，全抗性加成10万。特性效果：你的手速增加了。专属技能：神护一手，有一定的概率可以凭空抓取任何的东西到自己手中，范围100米以内。看到无极护手的属性面板，韩阳眉目一扬，除了无极魔杖外，这每一个部件都增加了那么多的生命值和防御力，还有全抗性加成。这么变态的属性数值，别人还玩不完了。这特性效果
就有点让人不解了，手速增加了是几个意思？老子还需要手速，我又不打灰机，要手速干嘛？倒是这个专属技能神护一手有点意思，对于概率的问题，韩阳完全可以忽略掉，因为它有隐藏的幸运值。只要是有关概率的问题，韩阳的成功率高达 99%， 只是不知道这任何的东西都包括什么东西。韩阳好奇之下，直接将无极护手戴在了手腕上，然后对着不远处的一盆水果抓去。下一瞬，那盆水果晃动了一下，竟然直接凌空飞起，朝着韩阳的手飞来。将这盘水果抓在手中，韩阳露出了惊喜的笑容，然后一扭头，将主意打到了迷雾小精灵的身上。韩阳嘴角一上扬，朝着还在温泉中戏水的迷雾小精灵抓去。哎呀！迷雾小精灵发出了一声惊叫，他只觉得自己的身体不受控制的往后飞去。主人，你欺负人家！迷雾小精灵在韩阳的手中不满地蹦跳着。韩阳哈哈一笑，没想到这神护一手这么厉害，竟然连活物也能凭空抓取，只是不知道这抓取的重量有没有限制。不过这得以后再试验了，现在重要的是抓紧前往第4关的区域，尽快通关。毕竟这里的时间流逝比外面慢了太多了。说到这个时间偏差，现在的韩阳根本不知道外面过了多少天，所以韩阳马上拿出了书中自有黄金屋，也只有这本书才能让他知道外面的时间流速。一打开黄金屋，我靠！韩阳又吓了一跳。书中自有黄金屋金币提取次数15，金币提取次数15，也就是说外面又过了15天。韩阳一脸的不可置信，都有点怀疑人生了。他感觉自己在迷雾森林中最多待了5-6个钟的样子，可外面就已经过了20天了。韩阳直皱眉头，刚才的喜悦一扫而空。自己虽然在迷雾森林中升了15级，但如果按照外面的时间流速来计算的话，自己的升级速度并不算快的。最重要的一点是，自己在迷雾森林中20天没有出去，老爸他们该急成什么样了？韩阳又拿出了言行之书，上面一样是没有信号显示。主人，你怎么了？迷雾小精灵飞到韩阳的面前，关心问道。韩阳回过神来，勉强一笑，问道：小家伙，你记不记得这个迷雾森林是怎么来的？这里的时间和外面的时间完全不一样。迷雾小精灵歪了歪小脑袋，很认真的在想着，可他还是摇了摇头，道：主人，我想不起来。韩阳叹了一口气，道：没事，慢慢想，不着急，但我们必须马上前往第4关的区域了。小家伙，你可要跟上了。说完，韩阳脚下一点，整个人便化作一道残影窜了出去。这道残影东倒西歪，速度极快，真的像看见活的凌波微步一样。哈鲁啾啾！迷雾小精灵欢快地叫了一声，马上就追了上去。眨眼的功夫，韩阳便跑出了这春色满园的洞穴，按照地图所示，朝着这第4关，也是迷雾森林的最终关卡飞奔而去。一人一精灵在这迷雾森林中飞快地穿梭着。第158章，可怕的事情正在悄然而至。在韩阳前往迷雾森林最终关卡的同时，外面正有一些事情在悄悄地酝酿爆发。之前九魔大人请来了大姬国的金花大师，想要破除迷雾森林入口的封印。只可惜，就算这位金花大师是一名阵法大师，最终也没能破开这道封印的力量。与此同时，在一个叫南陵的地方，正在有什么事情即将要发生。南陵是龙国京都一个重要的资源点，其中的副本高达20多个，5转至9转的转职者都可以在南陵升级打资源。今天是很平常的一天，每一个在南陵的转职者都在按部就班的组队刷副本。此时，一个5人小队正在一个5转经验副本中砥砺前行着。不知道为什么，今天这个副本中的怪物异常的凶猛。队长，这些怪物的属性数值好像有些异常，我们明明选择的是地狱级难度，可这些怪物的数值好像比王者级难度的还要高。是啊，队长，这才第一波怪物而已，我们就要撑不住了，我们还是退出去吧，小命要紧啊。这位队长直皱眉头，脸色苍白，他看着前方，虽然有点不甘心，但还是咬咬牙道：好，退出去吧。话音刚落，5人就听到了前方传来了各种怪物的吼叫声，整个副本都在剧烈的震动着。那些怪物千奇百怪，但都拥有一双冒着红光的瞳孔，在昏暗的环境下，这一双双红光瞳孔异常的显眼。队长，我发现我退不出去了，怎么回事？我也是，我已经点了好几次退出副本了，可一点反应都没有。别慌，我也点不了，大家多试几次。可眼看着远处的那些怪物就要朝他们涌来，他们怎能不慌？先逃吧，边逃边点。这位队长大喊了一声，带着队友朝着副本入口处狂奔去。可当他们跑到副本入口处时，依旧无法点击退出副本。更糟糕的是，这个副本四处空空荡荡，丝毫没有藏身之所。队长，我害怕。队伍中唯一的一个妹子一把抓住了队长的手臂，她浑身都在颤抖，眼泪在眼眶里不停地打转。而这位队长
何尝不害怕？要是在这个副本内死掉了，那就是真的死掉了。队长，我们现在怎么办？队长，我想我妈妈了。这位队长的嘴唇在颤抖着，他不知道应该怎么回答，因为那些恐怖的怪物群已经近在眼前了，那种死亡带来的恐惧压迫感，让他们的身心受到了严重的打击。而且这个事情发生的太快，让人始料不及，根本反应不过来。与此同时，这个副本的入口外正有一个5人小队打算进入这个副本。队长，我今天要升到270级，看你的了。队长，我也要升到270级。这个队伍中竟然有4个都是妹子，只有这位队长是男的。很显然，这队长肯定是多才多艺，竟然一个人带4个妹子。哈哈，好，我今天买了2个双倍经验的道具，保证都将你们带到270级。队长，那我们岂不是要刷王者难度？这位队长自信地拍了拍自己的胸膛，笑道：那是自然，也不看看是谁带你们，必须王者级难度。而在这个副本外还有很多转职者，他们或多或少都朝这位队长投去羡慕的目光。可就在这位队长正在选择副本难度的时候，可怕的事情发生了。这位队长马上发现了不对劲，因为此时的副本入口处正散发着妖异的猩红之光。这位队长一皱眉头，下意识地往后退了一步。可惜这一步并不能让这位队长逃过一劫。轰！一声巨响，这个副本的入口处竟然发生了爆炸。爆炸声顿时将这里所有的转职者都吸引了过去。可就在下一秒，副本入口处涌出了无数的怪物，他们就像是困兽出笼，嗜血残暴，甚至是处于一种暴走的状态，失控的状态，见到人就扑过去，以杀死对方为目的。所以仅仅几秒钟的时间，这位队长还有那4位妹子连反应的时间都没有，就被这些红了眼的怪物扑倒在地，活活的给咬死了。他们的装备都不差，可这些怪物的数值很恐怖，一出来直接将他们给秒杀了。逃，快逃啊！已经有转职者反应过来，朝着众人大喊了一句：副本暴动，副本暴动了！也有见多识广的转职者高喊了一声，一时间数百名转职者四处逃散。当然也有一些小队没有选择逃跑，而是选择了正面对抗，他们互相配合，打出了不俗的输出。只可惜他们低估了这些怪物的实力，所以这些小队很快就淹没在了怪物潮中。一时间惨叫声不断的响起，最终都被淹没在怪物群中。南陵护卫队的反应还是很快的，以最快的速度组织起了防护。而这些怪物是从5转副本中冲出来的，他们的等级自然也只有转职者的5转等级，但他们此时的属性数值却飙升到了6转甚至7转的强度。挡住他们，挡住他们！南陵护卫队的队长是一名9转转职者，此时的他高举盾牌冲在了最前面。在8转、9转组成的护卫队面前，这些暴走的怪物再强，最终也被斩杀当场。但是这些怪物的数量实在太恐怖了，而南陵护卫队的人数只有1000多人，在无数的怪物四处奔散的同时，护卫队能斩杀或者挡下来的怪物并不多，所以仅仅几分钟的时间，就已经有不少的暴走怪物冲出了南陵。这些怪物似乎陷入了彻底的疯狂，也不管在他面前的是几转的转职者，见人就攻击。而且这些怪物似乎还有统领头目，他们正在听着指挥，朝着人类最近的城镇涌去。一剑砍倒3只怪物的南陵护卫队队长朝身后望了望，他眉头紧皱，脸色难看至极。他心里很清楚，一旦让这些怪物冲出了南陵，在外面的低级转职者甚至是平民将是一场噩梦的降临。第159章副本暴动。本来游戏降临现实并融合到了现实中，是转职者猎杀怪物进行升级变强。就算有许多的野怪区域甚至是野外 BOSS， 但这些怪物和 BOSS 只徘徊在固定的区域范围内。副本内的怪物对于现实世界来说那就更加安全了，但副本暴动就变成了怪物猎杀转职者，甚至是猎杀平民。所以如果让这些怪物冲杀到人类居住的城市，对于任何一个国家来说都是一场巨大的灾难。此时此刻，南陵的护卫队队长依旧带头对暴走的怪物进行围堵。一开始还好，毕竟这些都是5转副本中跑出来的怪物。可过了没多久，护卫队队长的脸色苍白一片，因为整个南陵的副本都发生了暴动。也就是说，5转至9转的副本同时暴动，特别是8转、9转跑出来的怪物，瞬间就冲垮了南陵护卫队的防线，就连南陵的防御结界也顷刻间被攻破。南陵护卫队队长终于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不过他有一点是做对了的，那就是第一个5转副本暴动的第一时间，他就向上级禀报，让南陵附近的城市进入全城戒备，开启城市防御结界。现在他第2次向上级报告，将南陵的严重情况说了一遍后，马上高举盾牌，对着仅剩下的800多护卫队员嘶吼道：兄弟们，现在正是国家需要我们的时候，我们多杀一只怪物就能让我们的同胞少牺牲，我们一定要撑住，我们的支援很快就会到达，
杀！杀！杀杀！杀杀杀！800多名的南陵护卫队员杀声震天，组成了一个又一个的小型战阵。面对汹涌而来的暴走怪物，他们就算知道自己今天要牺牲在这里，也没有一人临阵逃脱。而本来在南陵中刷副本的各个转职者，在经过了短暂的慌乱后，也纷纷加入了护卫队中。而在混乱中想要逃跑的转职者，全都被淹没在了怪物潮中。所以，就算有其他转职者的加入，南陵护卫队的人数在这样恐怖的怪物潮中，并不能坚持多久。仅仅是几分钟的时间，便有无数的怪物冲破了护卫队的防护，朝着外面疯狂地奔去。这时，南陵护卫队队长的小队已然被攻破，仅剩下队长一人。他此时双眼血红，全身染血，但他却没有倒下。来啊，来啊！你们这群王八蛋！队长挥舞着手中的长剑，绿光闪动之间，便是一剑斩杀了3、4只8转的怪物。可就在这时，一只9转的 BOSS 突然朝他飞扑而来。队长仰头一看，脸上没有惊恐，反而多了一丝平静和不甘。他的被动早就被打出来好几次了，他身上所有的消耗品药剂也都用光了，消耗道具也没了，他的专属辅助也倒在了血泊中。更致命的是，他现在已经残血了，就连蓝量也快要见底了。看着这么一点蓝量，这位护卫队队长凄然一笑，他朝着四周环顾了一眼，此时哪里还有自己的队员，全是怪物。重剑斩！可这位护卫队队长并没有放弃，面对飞扑而来的9转 BOSS， 他释放出了一个最简单的技能。没办法，他现在的这点蓝量只能释放出这个技能了。下一刻，只听见嗡的一声，队长的巨剑竟然直接粉碎开来，而队长整个人被震得横飞出去，狠狠地撞在了一棵大树上。队长口吐鲜血，整个人的生机降到了最低点，他再也爬不起来了。他浑身抽搐着，但他的意志力无比的强大，就是不愿意闭上双眼。在最后一丝清醒的状态下，他无比艰难地拿出了手机。而那只9转 BOSS 的智慧极高，他正在这位队长的面前用不屑的目光冷冷地注视着这位队长。因为有这只9转 BOSS 在这里，其他的怪物自然不敢来插手。这一幕就像是一只狸花猫在看着自己的战利品，而这个战利品已经奄奄一息。这时，南陵护卫队长哆嗦着打通了一个电话：“喂，爸爸，你请好假了吗？”“喂，爸，你说话啊，你那边怎么那么吵？”“喂，喂。”电话那头传来了队长女儿的声音，他最爱的女儿的声音。他很想回答，可他用尽了全身的力气，也无法说出一句话。“喂，爸，你女儿明天结婚耶，结婚哦，你一定要请假回来。”“是啊，我的乖女儿明天要出嫁了，可我回不去了。”带着浓浓的不舍和不甘，这位队长流下了2行热泪。呲的一声，这只9转 BOSS 终于没有了耐心，一脚就将这位队长的头给踩扁了。在这汹涌的怪物潮中，那位女儿的声声呼唤还在响着，可惜她再也听不到爸爸的回答了。与此同时，不仅仅地南陵的副本发生了暴动，在龙国的很多地方，很多副本都同时发生了可怕的暴动。以前很多国家都发生过副本暴动事件，但那也只是1、2个副本暴动而已，虽然有伤亡，但很快就能解决。可如此大规模的副本暴动，这是有史以来的第一次，这对于龙国来说将是一次史无前例的大灾难。距离南陵最近的城镇已经响起了警报，城镇的防御结界也全部打开，而发现无法联系上南陵护卫队长的上级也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开始向国防部报告了此事。而在每一个重点副本区域都有一个特殊道具，就是可以监控到全区域的场景情况。当这位上级去到副本监控室，打开南陵副本区域的监控一看，整个人头皮发麻，他甚至看到了被一脚踩扁的南陵护卫队队长。这位上级无比悲痛地咬着牙，然后又打开了其他副本区域的监控，这一看，他整个人都在颤抖。最后，他强忍着悲痛，将这些监控视频全部发给了国家护卫队。很快，龙国全国都响起了让人心惊的警报声，而有一些城镇已经沦陷，被怪物潮淹没过去。大一点的城市防御结界虽然更强，但面对这么恐怖的怪物潮攻击，支撑不了多久。第160章怪物血洗城镇。与此同时，迷雾森林副本入口处，九魔大人请来的大姬国金花大师又尝试了很多种方法，最终也没能破开入口处的封印。这时，龙战大人、九魔大人、剑灵大人同时收到了国家紧急1级战斗命令，他们同时打开了视频看了一遍，都是眉头紧皱，脸色难看到了极点。各位，国家有难，我们要速速去支援。龙战大人无比郑重地开了口，然后看向了一旁的韩龙，道：“韩龙，小杨的事情我们现在无能为力，我们只能祈祷小杨能安然无恙的归来。现在我们必须要奔赴战场了。”发生了什么事啊？韩龙本就脸色难看，现在听到这话，脸色就更加难看了。龙战大人直接将手机拿了出来，给众人看视频，然后说道：“副本暴动，而且是全国性大规模的副本暴动，仅仅半个钟的时间就已经伤亡惨重，这是龙国首次发生的巨大灾难。
我们必须立即动身，消灭暴动的怪物，保护民众，减少伤亡。这是一场真正的战争。走！龙战大人也不再说废话，带着九魔大人率先离去。而那位大姬国的金花大师也跟着离去，他要将此事上报上去，让大姬国派人来增援。韩龙朝副本入口看了一眼，然后一咬牙，对胡灵儿等人说道：“小杨吉人自有天相，我相信他一定还活着，并且很快就能回来。现在国家有难，我们有责参加战斗，保护同胞。咱们走。”胡灵儿紧紧地咬着嘴唇，问道：“叔叔，山城的副本也发生了暴动吗？”韩龙点点头，道：“是的，但我们现在还不能回山城，我们要服从上级的命令和安排。”说完，韩龙转身离去。走！铃木紧跟其后，三女同时望向了副本的入口处，然后又互相对视了一眼。虽然心中还是很着急，很担心韩阳，但他们也只能暂时离开。随后，只剩下剑灵一人守在迷雾森林的入口处。他沉默不语，足足待了10分钟后，他抬头看向副本入口处，自语道：“我说过在这里等你出来的。”对不起。剑灵叹了口气，一步三回头的看着副本入口处。他真的很希望下一次回头时，韩阳就从入口处现身而出，只可惜并没有。随着众人的离开，这个副本入口轻轻颤动了一下，没有人知道韩阳在里面经历了什么，而还在迷雾森林中的韩阳也不知道外面发生了什么事情。而距离南陵最近的一个小城镇，如今已经彻底的沦陷。这个小城镇的防御结界并不是很强，而且距离南陵最近，这第一波的怪物潮就直接击溃了这个防御结界，甚至连警报声都还未来得及响起，这个小城镇就已经彻底沦陷了。这一波怪物来得太过突然，有些人甚至都没反应过来，就已经惨死在了怪物的手中。而且这个小城镇中的转职者并不多，还大多数是低级的转职者，最高的也只不过是7转，而且只有那么几名7转的转职者，其他大部分都还是平民，有的是3次都转职失败了，有的都还未进行1次转职，就这么惨死在了这些怪物潮中。这些怪物血洗了一遍这个小城镇后，也没有逗留，直接就奔着下一个人类居住的城市而去。但这其中还是有一些落单的怪物逗留在这个小城镇中，为的就是寻找幸存下来的人类。这是要赶尽杀绝节奏啊！此时，在一个小街道中，这里早已经是狼藉一片。一名小女孩正躲在一个手持大刀的中年男人身后，她瑟瑟发抖，眼神中充满了恐惧。而这名中年男人头发凌乱，满身的血迹，显然是经历了几次的生死搏杀。他只是一名5转的转职者，能活到现在已经算是幸运的了。而且他还要保护他心爱的女儿。他本来带着女儿躲在一个干草堆中，但被血洗的城镇到处都着火了。不久后，这个干草堆就被点燃了。正是这样，他们被一只逗留的怪物发现了，一直奔逃到了这里。那只怪物此时就在他们前方不远处，正在流着恶心的口水看着他们。这是一只长得和恶狼一样的怪物，可体型却比普通的狼大上好几倍。这只怪物的双眼冒着森森红光，发出阵阵的低吼声，正在一步一步地靠近这对妇女。同样是5转的实力，可这只怪物要比这名中年男人强上好几倍。小丫，快跑，躲起来！不管你看到了什么，发生了什么事情，都不要出来，一定要等到国家的救援。这名父亲一把将身后的女儿推开。小女孩今年才10岁，她哭着说道：“不要，爸爸，我们一起躲起来。”可这位父亲知道她已经跑不掉了，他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给自己的女儿争取逃跑的时间。小丫，听话，你要是不听话，爸爸可是要打你屁股的。快听话，你永远是爸爸最心爱的女儿。爸爸知道小丫一直是一个很坚强、很勇敢的孩子。快逃，躲起来！这位父亲朝着小女孩吼了一声。这一声吼虽然吓了小女孩一跳，但却让她短暂的清醒过来。她一边大哭着，一边转身朝着前面飞快的奔去。看到小女孩逃走，这位父亲露出了一个慈爱的笑容，但笑容中更多的是不甘和不舍。直到看到小女孩消失在前方的拐角处，这位父亲这才转身，恶狠狠地看着一步步逼近自己的怪物。王八蛋，来啊！这位父亲举起了手中的大刀，声嘶力竭地吼了一声，然后使出了自己最强的技能，一个飞跃就朝着这只怪物的头部砍去。可惜这位父亲的状态已经极差，而虎怪物也是一个飞跃，一巴掌就将这位父亲给扇飞出去。而他的女儿小丫并没有跑远，就躲在拐角处，探着小脑袋看着这一幕。他看到疼爱自己的父亲口吐鲜血，躺在地上挣扎着，可却还是被那只恶虎怪物咬断了脖子，鲜血狂飙。小女孩捂住自己的嘴，无声地哭泣着。而在这座被血洗的城镇中，手无缚鸡之力的小女孩是否能活下去呢？同样凄惨的事情在其他的城镇中也在同样的上演着。第161章，这就是龙国速度。有南陵，就有北陵。在北陵外的一个城镇中，这里的防御结界刚刚被怪物攻破，
城镇里的人惊慌的四处奔逃。因为警报声刚刚响起，这个城镇的防御结界就被攻破了，所以很多人都没反应过来。同样的，在一个街道中，一名妇人抱着自己的孩子，想要找地方躲起来，可惜在奔跑的过程中摔倒了。当这名妇人想要爬起来时，却惊恐地发现，在她的对面不远处，正有一只满嘴獠牙的怪物正在盯着她，正在慢慢地朝她的逼近。她是一名手无缚鸡之力的妇人，她的孩子今年才5岁。她在面对这样强大的怪物时，只有绝望。在绝望的同时，她只能死死地抱住自己的孩子，用自己柔弱的身躯抵挡着怪物的攻击，等待着死亡。眼见着怪物朝自己扑来，妇人早已泪流满面。她一闭眼，一俯身，紧紧地将自己的孩子护在自己的怀中。孩子的哭声异常的刺耳，就连四处的嘈杂声都无法掩盖。可当这名妇人以为必死无疑的时候，一颗火球从天而降，直接命中差一点就扑到这名妇人身上的怪物。嗷的一声惨叫，这只怪物直接被火球融化，死得不能再死了。这名妇人猛地睁开眼睛，抬头朝天空望去，只见在天空中有军旗在飞扬，上千名服饰统一的士兵威风凛凛。是黑旗军，我们的黑旗军来救我们了！还有圣龙军团、神龙军团，我们有救了，我们有救了！见到这一幕，在鬼门关走了一遭的人们开始热泪盈眶，举手欢呼起来。这就是龙国速度！一方有难八方支援，如今全国各处都陷入了这场巨大的灾难当中，这八方的支援显得更加的重要。龙国不放弃任何一个受灾地区，不放弃任何一个龙国人。这是一场堪比国战的战场，龙国各个地区的军团全部出动，以最快的速度、最快的分布安排，前往规定的区域进行救援。而龙国的这一场大灾难，也以最快的速度登上了国际网。第一个前往龙国支援的，自然就是大姬国。至于其他的国家，多多少少都会派人前来龙国，但派的人自然是收着的。派的多了，人家以为你的战队很明确；派的太少了，以为你是应付了事，惺惺作态。这国际上的事情就是这么复杂。还有很多国家都在观望状态，他们在等美丽国，看看美丽国会不会派人前往龙国参加救援。毕竟龙国的这场灾难发生到现在，仅仅只过了1个小时。而此时的特莫斯布考普总统正在舒服地泡着温泉，喝着美酒，似乎对于龙国发生的事情充耳不闻。在温泉里还有一名身材火爆的美女，这美女金发碧眼，鼻子高高，气质非凡。这美女一样是一名10转强者，而且还是连特莫斯布考普都追不到手的女人。今天能答应特莫斯布考普一起泡温泉，已经很给特莫斯布考普面子了。总统大人，龙国的事情你真的当看不见？特莫斯布考普摇曳着手中的美酒，笑道：伊美娜小姐，你曾经说过，只要我能一统世界，你便可以做总统夫人，不知道这话现在还当不当真了？伊美娜看着特莫斯布考普微微眯眼，心中突然冒出了一个大胆的想法，这个想法还吓了自己一跳。总统大人，你不会告诉我，这龙国的副本暴动是你搞的鬼吧？特莫斯布考普面带微笑道：全国性大规模的副本暴动，这种惊天动地的大事，我哪有本事做得出来？伊美娜看着特莫斯布考普这副姿态，却是说道：我还是很了解你的，就你现在这个状态，就算不是你做的，那和你也一定有关系的。只不过你现在选择不支援龙国，难道是想趁此机会覆灭龙国？就目前而言，我们美丽国最大的阻碍就是龙国。特莫斯布考普抿了一口美酒道：你说的没错，龙国确实是我美丽国统一世界最大的阻碍。就算现在龙国正在发生着有史以来最大的副本暴动灾难，我美丽国现在要出手的话，也没有十足的把握拿下龙国。伊美娜皱了皱眉头道：那你现在在做什么？特莫斯布考普却回答得很轻松道：等什么？特莫斯布考普神秘一笑道：等时机成熟，伊美娜小姐，你做好要当总统夫人的准备就行了。伊美娜却是冷哼了一声道：你神神秘秘的对我隐瞒了那么多事情，我这个总统夫人当的有什么意思？特莫斯布考普依然保持着自信的微笑，朝着伊美娜招招手道：你过来，靠在我的怀里，我慢慢的讲给你听。另一边，在一座叫青城的城市里，韩龙一人一枪守在城市结界的阵眼处，抬头一眼看去，远处有黑影闪动，烟尘滚滚，甚至大地都在颤动。这时韩龙发现自己的言行之书有了反应，心中顿时大喜，拿出言行之书，收到的信息竟然是问号的。莫得干情，这副本暴动一定是我姐姐做的。看到这条莫名其妙的信息，韩龙皱了皱眉头，回道：你这话是什么意思？莫得干情却是说道：我姐姐整天说自己是正义的化身，让这一切的罪恶和黑暗接受正义的审判，她如今这样做，她不就是黑暗吗？这难道不是罪恶吗？韩龙显然看不明白对方在说什么，但他知道龙国的这一次副本暴动确实和对方有关，这个是一个爆炸性的信息。问号，你能不能说得清楚一点？
韩龙有些着急地回道：“莫得干情，我和你说清楚有什么用？你虽然是神级职业，但面对我姐姐的忠实信徒，你也打不过。现在只有等你儿子从迷雾森林里出来，才能与我姐姐的忠实信徒对抗。”韩龙看着越来越近的怪物巢，心乱如麻，道：“那你告诉我，小杨现在是死是活？他什么时候能从迷雾森林里出来？”第162章迷雾森林最后一关。可莫得干情却是回了一句：“不知道。”看到这句回复，韩龙直接合上了言行之书，骂道：“草你个八子的！”随后，让人头皮发麻的怪物巢终于出现在韩龙的面前。之所以安排韩龙到这里来，那是因为总指挥算准了八转副本的暴动怪物会血洗倾城。如今一看，果不其然，这密密麻麻的怪物巢全是八转级别的怪物，他们都处于暴走状态，属性数值甚至都超过了八转王者级难度中的怪物数值。在这倾城的最前线，以韩龙为中心，两边还有几千名黑旗军严阵以待。在面对如此汹涌恐怖的八转怪物巢，这倾城的防御结界显然薄弱不堪，顷刻间就被这些怪物冲撞得崩溃开来。来吧，你们这群畜生！韩龙大吼了一声，不退反进，以一人之力便冲进了怪物群中。这些八转的怪物虽然数值恐怖，可在韩龙面前一样像纸糊的一样，一枪一个。而且韩龙拥有愈战愈勇的神级被动，还有神级天赋的加成，怪物越多他就越强，而且这种强是持续性的、永久性的，每杀死一只怪物，他就能获得一点属性点。所以韩龙恨不得一人就将这些上千上万的怪物全部击杀。加上现在的韩龙心情烦躁，担心着韩阳的安危，而且这次的副本暴动似乎还隐藏着什么秘密，各种掺杂在一起，使得韩龙心情愤懑。这杀起怪物来，愤怒值直接拉满，战斗力直接翻倍。此时此刻，迷雾森林正在前往迷雾森林最终关卡的韩阳，对于外面发生的事情一无所知。一人一精灵在这迷雾中急速地穿梭着。按照这地图所示，韩阳终于来到了这迷雾森林的第4关。按照之前的惯例，只要韩阳能通关这最终关卡，那一定可以获得无极战甲。这样一来，韩阳的神级套装就凑齐了。对于这一点，韩阳还是无比期待的。停下来的韩阳朝四周看了看，这第4关的区域竟然没有了一棵大树，这里是一片被葱葱树木围着的巨大空地。在空地的正中央位置，还有一个奇怪的建筑。小家伙，你看看这里，有没有回忆起什么？迷雾小精灵摇摇头，道：“主人，我只感觉这里比较熟悉，但什么也想不起来。”韩阳微微叹了口气，朝着前方远处的那个建筑物小心翼翼地走去。他知道迷雾小精灵在这里起到的作用是巨大的，前面2关如果没有迷雾小精灵，他根本走不到这里。至于这第3关，韩阳完全是靠取巧通过的。取巧这种东西能用一次就不错了，更别说这是迷雾森林的最终关卡了。前面3关都那么变态了，那这最后一关就可想而知了。什么红白双煞、千年僵尸、九尾妖狐，不知道这第4关会蹦出个什么玩意来。带着警惕和好奇，韩阳慢慢地走到了这个建筑面前。这个建筑有点类似祭坛一样的东西。这个建筑呈4方形，每一个角都立着一个高耸巨大的柱子，每一个柱子之间还链接着一条不知道是什么材质制成的链子。在韩阳面前有一条通往祭坛上的阶梯，韩阳没有犹豫，直接就走了上去。这阶梯足足有1000层，就算韩阳使用了暗影鬼步，可走到一半就发觉累得不行了。韩阳便打算御空飞行而上，本来以为不会成功的，因为之前都无法使用技能，更别说御空飞行了。可没想到他竟然成功了。韩阳一阵惊疑，如果可以御空飞行的话，那是不是意味着自己就可以使用技能了？这般想着，韩阳赶紧拿出了无极魔杖，朝着不远处的空地上释放了暗星狂暴。一道暗元素力量直接在上空凝聚汇聚，然后猛地轰向地面。见此，韩阳大喜，没想到这最后一关自己竟然可以使用技能了。大喜之下，韩阳已经飞到了祭坛之上。在祭坛的顶部，这里竟然塑着一个巨大的神像，这个神像看不出是什么东西，似人非人，似兽非兽。在神像的下面有着许多大大小小的供桌，可能是很久没有人到这里来过了，所以供桌上已经布满了一层厚厚的灰尘。而且这里没有过任何供奉的痕迹，难道说这个地方从来没人来过？又或者岁月太过久远，就连供奉的痕迹都消失了？韩阳皱了皱眉，扭头看了看四周，发现这几根巨大的柱子上刻着许多东西。韩阳仔细看了看，发现上面雕刻的仿佛是人间炼狱，又或者说是真正的地狱。但有一点让韩阳非常确定，这些东西就是他原来世界的东西。难道说这个迷雾森林真的是从他原来世界过来的？可这个迷雾森林又是怎么过来的呢？又是怎么成为这个世界的副本的？就连自己也是穿越过来的，那这个迷雾森林也跟着穿越过来，也不是不可能。只是现在的韩阳想不通罢了。
既然现在想不通，那干脆就不想了。现在最重要的是要通过这最后一关。眼见着书中自有黄金屋的金币提取数越来越多了，韩阳自然着急无比。主人，你看，那个神像的眼睛在发光。这时，迷雾小精灵突然飞到了神像的头部面前。韩阳猛地抬头看去，那个神像的眼睛却是在发光，而且是在散发着幽幽的红光。此时的环境阴暗，天空更是灰蒙蒙的，加上怎么吸都吸不光的迷雾笼罩，这样的环境氛围自然让人压抑，且有一种诡异的氛围在萦绕着。韩阳没有什么动作，只是抬头看着，因为他在等着第4关的守护者出现。终于，四周的迷雾突然开始翻滚起来，不知道风从哪里来的，吹得4根柱子之间的链子哐哐作响。咔嚓，天空中还有惊雷响起，带起了映亮整片天空的巨大闪电，给人有一种风雨欲来的感觉。一时间，天地变色，四周的滚滚迷雾全部朝着祭坛上的神像汇聚而来。那个神像的全身仿佛都在吸取着这些迷雾。第163章，半神 BOSS。一时间，风云涌动，狂风卷击着迷雾，吹得四周的树林飒飒作响。虽是乌云密布，电闪雷鸣，却没有雨滴落下。突然，韩阳感觉到整个祭坛都在震动着，特别是中间的那个神像，感觉就要震得掉下去一般。可这个神像不但没有掉下去，反而渐渐地变大了，正在疯狂地吸收着四面八方汇聚而来的迷雾。小家伙，这玩意学你吸烟呢，你有没有办法打断它？迷雾小精灵上下飞舞了一下，道：“主人，我试试。”说完，迷雾小精灵朝着上空飞去，然后对着那个诡异的神像使用了吸烟技能。不出意外，迷雾小精灵并不能将神像吸收来的迷雾吸过来，但迷雾小精灵没有放弃，它又飞得高了一些，然后拉弓射箭。嗖嗖嗖，红光小箭不断地射在神像的身上，可红光小箭都像是泥牛入海一般，没有任何的作用。没办法，迷雾小精灵只能回到韩阳的肩膀上，道：“主人，要不然我们逃吧。”啊，逃？韩阳眉目一扬，道：“小家伙，你是不是想起了什么？”迷雾小精灵摇摇小脑袋，道：“主人，我没有，我只是感受到这玩意很强大，我们打不过。”打不过？韩阳却是一笑，道：“小家伙，你放心好了，你家主人和之前可不一样了，哪怕是神来了，我也能把他的屎给打出来。”迷雾小精灵看着一点紧张感都没有，他笑咯咯的飞起，道：“是的呢，主人越变越好看了呢。”韩阳有些无语的瞥了迷雾小精灵一眼，便也不再说话了。很快，当那个神像吸收足够的迷雾力量后，它开始慢慢的碎裂开来。只见一块又一块的神像石块从高空中砸落，一个由浓浓迷雾凝聚而成的巨大怪物出现在了韩阳的面前。一时间，铺天盖地的压迫感瞬间将韩阳淹没下去。这怪物的模样和之前的神像一模一样，似人非人，似兽非兽，巨大无比，有3、4层楼那么高。它的身体全部由迷雾凝聚而成，那双灯笼一般的红光瞳孔正在死死地注视着宛如蝼蚁一般的韩阳。韩阳感受到无形的威压如滔天巨浪一般朝他压来，但他却没有惊慌，只是仰着头与对方对视在了一起。四面八方涌来的迷雾并没有停下，所以这迷雾怪物的身体上迷雾滚滚，看起来更加的让人觉得恐怖。这时，韩阳发现自己是可以查看对方的属性面板的，便直接打开查看。名称：迷雾神兽半神，等级500级，生命值10个亿，信仰之力0，攻击力30万，无信仰之力持续衰弱中，防御力30万，无信仰之力持续衰弱中。半神天赋：雾化，受到攻击有一定概率进入雾化状态，免疫所有伤害。技能：无信仰之力持续衰弱中，无信仰之力持续衰弱中。这个最终 BOSS 的属性面板并不复杂，看完的韩阳却是眉头一皱，10个亿的生命值，半神，信仰之力。很显然，这个 BOSS 曾经或许是神，然后没有了信仰之力，衰弱成了如今这个模样。正当韩阳陷入沉思之时，这个 BOSS 竟然开口说话了：“人类小鬼，你竟然能走到这里来，你让本神很惊讶。”对方没有直接攻击自己，而且还开口说话，这让韩阳松了一口气。这家伙虽然削弱成了这副模样，可想要打败这个家伙也不是件易事。韩阳仰着头，不卑不亢道：“我来这里的目的很简单，通过这最后关卡拿到奖励，退出迷雾森林。”迷雾神兽 BOSS 却是说道：“人类小鬼，我知道你很急，但你先别急，我要把我的故事说出来，才能进入下一个环节。”韩阳有些无语，一摊手道：“好，你说。”迷雾神兽 BOSS 重重地叹了口气，哈出了浓浓的迷雾来，道：“本神来自另一个维度的文明，本是一个普通的灵兽，经过无数岁月的修炼变强，终于踏入神位。虽然只是半神，
但我带领着这个文明征战100年，最终取得胜利，安享太平。从此以后，我拥有许多的信徒，他们给我立神像，对我进行膜拜，我便也获得了那神奇的信仰之力。可这信仰之力一旦获得，就需要源源不断的供给，一旦没有了信仰之力，自身的实力就会逐渐变弱，慢慢的，我就变成了这个样子。另一个维度的文明。韩阳低下头，摸了摸下巴，不由得问道：你说的另一个维度的文明叫什么？可这迷雾神兽 BOSS 似乎没听到韩阳的话一样，并没有理会韩阳，而是继续说道：终于有一天，真神降临，逼迫于我，不但将我建立起来的文明毁灭，还将我的信仰之力全部抢走，然后把我扔到了这里来。后面的事情太久了，我已经不记得了。听到这里，韩阳发现对方似乎正陷入远古的回忆中，便也不开口说话。少许后，迷雾神兽 BOSS 再次开口道：人类小鬼，我的故事说完了，可以进入下一个环节了。韩阳郁闷地看了一眼旁边的迷雾小精灵，问道：小家伙，怎么样？现在你想起什么了吗？迷雾小精灵依旧是摇摇头，但没有回话，似乎也在陷入回忆当中。这时，迷雾神兽 BOSS 继续说道：人类小鬼，你说你要通过这最后的一关，我很想让你通过，但是守护第4关是本神的使命，这是真神下达的使命，我无法违抗，你要通关就必须要打败我。韩阳闻言微微皱眉，按你这么说，那第3关的九尾姐姐为什么就可以让自己过关？按理说前面3关不是鬼就是僵尸的，这第4关应该也是如此，可竟然弄出了一个半神来。虽然是被削弱的很惨的半神，可想要真的打败对方确实不容易。而且韩阳还记得第1关的那个白衣女鬼还说了自己不是那些被设定的傀儡，如果这个迷雾森林真的是那所谓的真神弄到这里来的，那个白衣女鬼又怎么解释？第164章，自己可是气运之子啊！一下子的功夫，诸多的秘密围绕在韩阳的心头，等待着他去一一揭开。晃了晃脑袋，韩阳不再去想这些暂时想不明白的问题，现在最重要的是通过这迷雾森林的最后一关。在这里待得越久，外面的时间就过得越快。韩阳仰着头道：半神，要不你再想想，也许真神给你下的使命是可以违抗的呢。迷雾神兽 BOSS 听到这话还真的微微颔首，想了想，不过几秒钟后他哈出了浓浓的迷雾，道：没有违抗的可能，人类小鬼，想通关就打败我吧。话音刚落，迷雾 BOSS 便抬起了迷雾滚滚的巨手，朝着韩阳拍了下去。韩阳神色一变，暗影鬼步一开，便轻松躲了过去。既然要战斗，那就少说废话。韩阳直接拿出了无极魔杖，御空而行，暗星狂击。吟唱完成后，一道暗元素力量宛如惊雷一般，直接砸在了迷雾 BOSS 的头顶之上。只见迷雾 BOSS 的头顶掀起了一阵的浓雾，却没有受到丝毫的伤害。糟糕，竟然不破防！韩阳的脸色一下子就难看了下去。要知道，这家伙可是有10个亿的生命值啊！最恶心人的是，这家伙的半神天赋，每次受到攻击都有概率进入雾化状态，免疫所有的伤害。看着对方只有30万的防御，可这打起来感觉对方不止这么点防御。下一秒，迷雾 BOSS 的身体发生了变化，他竟然生出了3头6臂，全都是由迷雾凝聚而成。6臂6手中也同时出现了不一样的武器，什么3叉刃、巨锤、长剑、长枪，也都是由迷雾幻化而出。还好的是，这迷雾 BOSS 的攻击速度和灵敏度并不高，根本就无法命中韩阳。虽然韩阳能轻松地躲过迷雾 BOSS 的各种攻击，但韩阳如果无法击败对方的话，一切都是徒劳罢了。没办法，韩阳只能火力全开。神域之光，暗光降临，暗星涌动，暗之祝福，能用的辅助技能，韩阳一下子全部给自己加持了一个遍。然后韩阳绕到了迷雾 BOSS 的身后，直接来了一个暗星诅咒。这还没完，韩阳没有丝毫的保留，马上就将迷雾 BOSS 了黑暗领域中。如今的韩阳凑到了4件神级套装，暗幕神级套装4属性加成，全属性加 40%， 黑暗领域全属性加成 50%， 削弱敌人全属性 60%， 加上暗星诅咒的大幅度削弱，被拉入黑暗领域的迷雾 BOSS 整个体型都变小了数倍。看着自己10个亿的血量，一下子只剩下1个亿，迷雾 BOSS 都有些懵逼了。韩阳也不废话，抬起无极魔杖就朝着迷雾 BOSS 释放出了暗星狂击、暗星狂暴、暗之恶魔3个伤害性的技能。轰轰轰！狂暴的暗元素力量轰在迷雾 BOSS 的身上，掀起了滚滚的浓雾。这一次终于破防了，虽然打的伤害并不高，而且对方还免疫了一个技能伤害，但总算是打出伤害来了。正所谓瘦死的骆驼比马大，对方曾经可是真正的神，拥有信仰之力，如今虽然被削弱成这样，但依旧是皮糙肉厚，想打败他没那么容易。人类小鬼，你很让本神惊讶，这个世界怎么会有你这样的职业存在？你已经属于逆天的存在，属于破坏规则的存在。韩阳冷哼了一声道：少废话，要么让我通关，
要么继续战斗。守护第4关是我的使命，本神是不会让你通关的。说完，迷雾 BOSS 突然仰头狂笑了一声。他现在虽然被拉入了黑暗领域中，可竟然还能吸取外面的迷雾力量。下一刻，迷雾 BOSS 整个身体彻底的雾化，在翻滚的浓雾中，连那双巨大的红光瞳孔都看不见了。见此，韩阳预感到不妙，再次挥起无极魔杖，甩出了几个攻击技能。可彻底雾化后的迷雾 BOSS 竟然彻底免疫了所有的伤害，韩阳都看傻眼了。自己的暗星诅咒技能加上黑暗领域的加持和对对方的削弱，哪怕对方100个亿的血量，韩阳也有信心击败对方。可如今对方避而不战，开始耍赖了。雾化状态免疫所有伤害，你确定这不是漏洞一般的存在？谁来了也不可能通关这第4关吧？喂，你别当缩头乌龟，有种就出来光明正大的打一场。没有办法的韩阳只能朝着对方吼了一声，有种你就撤去这个诡异的领域，本神就出来和你打一场。听到这话，韩阳咬牙切齿，难道真的要放弃这第4关？刚冒出这个想法，韩阳就暗骂了自己一句，不管是为了凑齐神级套装，还是为了第4关的奖励，他都不可能放弃。我倒要看看你的这个雾化状态能坚持多久。韩阳一咬牙，打算和对方耗下去，反正自己的黑暗领域可以无限使用。看到对方不说话，韩阳心中倒是一喜，也许自己赌对了。过了10分钟后，韩阳的黑暗领域都施展了5次了，这只迷雾 BOSS 也终于支撑不住了。该死的人类小鬼！迷雾 BOSS 竟然有些暴怒起来，然后整个身体卷积着浓浓的迷雾，一下子就朝韩阳飞扑过去。看到这铺天盖地的迷雾朝自己扑来，哪怕韩阳施展暗影鬼步，此时在黑暗领域中也避无可避。一时间，韩阳整个人突然变得轻飘飘的，整个身体都置身于云雾之中。人类小鬼，既然本神无法打败你，那你就留下来陪本神吧，让你也尝尝被困在这里无数岁月的孤独和凄苦。韩阳闻言，想要挣脱这些云雾的束缚，可发现越挣扎，身体就变得越来越轻。他有一种感觉，自己再挣扎下去，就连自己的意识也会跟着变轻，直至失去知觉。在这危急关头，韩阳看到在云雾中飞来一个小小的身影，那是迷雾小精灵。这小家伙是自己在迷雾森林中孵化出来的，第1、第2关也是靠着这小家伙才通过的。可以说，这小家伙是自己用爆满的幸运值孵化出来的。不知道这小家伙是否还能给自己带来好运？自己可是气运之子啊！